叮咚！恭喜玩家子月、萧晨、秦龙杀死南华老仙，获得奖励等级提升10级。叮咚！全服公告：恭喜玩家杀死三国3大仙人之一的南华老仙，获得神仙洞府一座。叮咚！全服公告：恭喜三国玩家子月、萧晨、秦龙获得同步限时随机王级5级1本。玩家们哗然，这是什么情况？他们是谁？不仅获得了神仙洞府，而且还获得了现实中的武技，更何况还是王级武技。要知道，虽然大家在玩游戏的同时也可以同步现实，但那是对身体的改造，并不是武技。能够获得现实中的武技已经非常稀少，更别提王级武技了。三人这次的收获把世界上所有玩家给羡慕嫉妒坏了。就在玩家们还在议论着是何方神圣杀了传说中的人物时，三人已经来到一旁堆积成山的战利品，开始兴奋地捡起地上掉落的物品。叮！恭喜您获得圣华法衣。叮！恭喜您获得9天离杖。一连串的提示音让三人欣喜万分。10年了，在三人的不懈努力下，终于成功找到了南华老仙的所在之处，又趁他不备合力击杀了南华老仙。而神仙洞府可是任何人都梦寐以求的东西，据说在里面修炼可以快速提高实力。走，我们去洞府里看看。他们捡完装备，朝着身前的洞府走去。就在进入洞府的瞬间，浓郁的灵力疯狂地涌向三人，这让他们的经验值开始急速的攀升。没想到神仙洞府还有这么个功效。是啊，这样下去不用几天，我们就可以再升1级了。你们看那石桌上还有东西。萧晨说完，快速走到石桌面前，拿起一件物品一看。叮！恭喜您获得轮回转盘。就在萧晨还在思索间，这是何物时，噗呲！突然一柄宝剑已经穿过了他胸膛，血条正在急速的下降着。刚刚还洋溢着喜悦的笑容僵住了。萧晨双手握着那把贯穿自己身体的史诗级宝剑，缓缓的跪下，以不可置信的语气道：秦龙，你兄弟，多谢你这么多年来无私的付出，如今你的女人和这里所有的一切都将是我的。等下我把张宝从游戏里兑换出来保护我，你就别想在现实中找我报仇了。从对方的脸上流露出轻蔑的微笑，可以看出这一刻他策划了很久。紧接着拿出了一张黑色符纸。萧晨看见此符，心中一惊，知道自己今天是活不成了。刚一用劲，想要使出最后一点力气逃离此地，可是腹中的剧痛让他完全动弹不了。呵呵呵，你不用再挣扎了。看到这张符了吗？它叫禁神符，想来你是知道它的作用吧？说完，把符拍在了萧晨的身上。禁神符一旦附着在人类身上，不能拿下，不能使用任何道具，包括可以免除一死的丹书铁券、黑色特殊道具。这张符得到可不容易，他只会在一些特定的稀有人物或者任务那里获得。没想到秦龙不知道是什么时候得到的。秦龙转身对他身旁的女人淫笑着，双手开始不老实起来，说道：哈哈哈，子月宝贝，来吧，趁着经验值还在上涨，我们开始双修吧。这不好吧？他还没死呢，我们就这样。子月嘴上这么说，身体却很诚实，扭动着腰肢开始卸去自己身上的衣物。小骚货，就知道你比我还着急。正在消失的萧晨看着眼前发生的一切，虽然愤怒，但为时已晚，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们在自己面前做着苟且之事。叮咚，您发现轮回转盘，是否现在使用？就在萧晨死亡的瞬间，一个熟悉的系统提示音响起。什么情况啊？这是什么东西？系统，这是轮回转盘，可以让你回到从前。就算系统解释了，萧晨还是不清楚这东西的效果，问道：什么？回到从前？那要回到多久以前？这就要看你运气了，时间不多了。玩家萧晨是否现在使用？系统再次催促道：使用。萧晨希望自己回到被杀前的那一刻，自己一定要亲手杀了这对狗男女。他此时心中无比的失望，10年来自己无比信任他们，为什么要这么对我？看着眼前的轮盘急速的旋转起来，很快里面的指针慢慢的降了下来。此时的指针转到1小时前的格子上，也就是他们刚刚找到南华老仙的时候。报复之心升腾而起，同时内心又有很是伤感，毕竟这件事情对他的打击太大了，很难心平气和的面对二人。马上就要停了。回到，恭喜玩家萧晨回到游戏。还没等萧晨看清楚，眼前一黑，昏死了过去。指针定在了格子游戏开服的前一天。魔都某简陋出租屋内床上，一位青年男子猛然挺起身子。这是哪？现在是什么时候？看着眼前似曾相识的小房间，萧晨眨了下眼睛，眼前出现了一个时间全息图，上面显示的时间是2230年1月1日。什么？我回到了10年前？
不是1小时前吗？萧晨的记忆瞬间回忆起了这款游戏开发出来的目的。游戏背景：2230年1月2日是这款游戏正式开服的第一天，也是人类冲出地球走向太空的100周年纪念日。所谓的冲出地球，可不是简单的飞上某颗星球拍几张照片，而是真真正正的有能力改造一颗星球，并且移民到这颗星球。人类第一颗改造的星球就是火星，所以纪念日的宣传图用的是原始火星的图片。如今的人类早已冲出了地球，冲出了太阳系，各个国家在银河系内疯狂的寻找和占领绿色星球，还有各类资源星。每个国家都已经拥有了自己的独立星球，而强大如华夏、美丽国已经拥有了数十颗适合生存的星球，并在逐步的开发中。如今人类的生存环境得到了极大的改善，人们不用去为食物发愁，政府会为每个人提供基本的生活物资，这当然指的是咱们的华夏国。随着类人形智能机器人的广泛应用，让人类双手获得彻底解放，人类不用去做那些重复、繁琐、机械的体力劳动。如今人类生存空间都无比的宽广，人们没有21世纪那种紧迫生存压力和疯狂的内卷。这个时代的人类生活极其惬意，孩子们不用上课学习，植入大脑皮层下的学习芯片会在睡眠时开始连接记忆中枢进行自主学习，而成年人有大把的时间休息，去各个星球旅行、上班。这是一个多么陌生的词汇。在人类的历史上有一个非常大的通性，那就是只要没有了压力，就会大量的繁殖，大量的资源被发现，大量土地没有开发，大量的机器人解放了人类的劳动力。从此人类开始彻底的放飞自我，性生活犹如原始社会一般，完全不做任何措施。在短短的100年间就达到了惊人的1000亿，它们分布在银河系各个绿色星球上，而每个星球大概只生存着数十亿的人口。但有一个星球除外，那就是母星地球，这里的人口达到了300亿。作为银河系的中心，地球的土地寸土寸金，这里汇聚了全人类最顶尖的人才，最顶级的科学家。全世界的政府为了让有大量空闲时间的人类不再懒惰，为了改善所有人类的体质，各国政府汇聚了数十万位顶级的科技人才，经过了10年时间，耗费了数万亿联邦信用币，利用量子源空间技术开发的一款全人类共同的超现实拟真游戏。游戏的名字就叫《地狱世界》。第2章，回血，出售账号。地狱世界里不仅可以打装备赚钱，同时仅凭一个服务器就可以让全世界的人类同时在线玩，更为重要的是还可以提升自己的身体实力。游戏里除了玩家多， NPC 也多，为了照顾玩家，更是把 NPC 的数量变成了玩家的1万倍。游戏里地球文明多，国家就更多了，为此整个游戏地图按照现实地球放大了100倍，为的就是让每个国家都变得跟现实的差不多大，这让整个世界上的人类瞬间就爱上了这款游戏。萧晨不可置信地使劲揉捏着大腿，咦，怎么不痛呢？难道我这是在做梦？萧晨再次加大了力气，还是不疼？一定是在做梦，那就继续睡吧。正当萧晨要躺下继续等梦醒来，旁边一声刺耳的尖叫声响起，啊，疼死了！这是女人的声音。萧晨莫名转头向身边看去，咦，这不是紫月吗？她怎么在这里？他痛恨地看着眼前的女人，就在刚才她还在自己的面前做那事。你干什么？你是疯了吗？紫月活生生的被痛醒，看着昨夜还跟自己疯狂一宿的男人，今天不知道怎么了，在恶狠狠地看着自己。他委屈地说道，昨晚都肿了，现在又淤青了，你都不安慰一下人家。萧晨这才想起紫月是昨晚刚刚认识的，她是自己的小迷妹，以萧晨现在玩的这款游戏中的地位，可以轻松获得小女生的身体。别看萧晨住的是廉价出租房，但曾经也是一位富二代，只是他父母在一次星际探险中音讯全无，联邦出动搜救队无果后，他就成了一位孤儿。突然间失去父母的萧晨意志消沉，渐渐地迷失在了现在这款游戏中。他为这款游戏充值了近1亿联邦信用币后，变成了一位纯屌丝。要知道，这联邦信用币可不是某一个国的货币，而是世界各国统一发行的货币，是唯一每个国家都默许的货币，非常的值钱。此时他又想起了前世的未婚妻紫月和他最信赖的兄弟兼老板的秦龙在他眼前不堪的一幕，痛苦的回忆让他双眼血红。萧晨用出所有的力气喊道，你给我滚！萧晨发誓再也不想看到他这个在地狱世界陪了他10年的女人。紫月被他这一吼给吓坏了，等他回过神来，像是想通了某事一样，说道，想不负责任就明说嘛，这么凶干什么？你这种男人我见多了，呸，渣男！紫月抓起昨晚疯狂后散落在地上的衣物，慢慢的穿了起来。曼妙的身材让萧晨昨晚如痴如醉，要不是昨晚太过劳累，萧晨都想推她出门，而现在他连下地的力气都没有。看着这个全身赤裸的女人，那凹凸有致的曲线已经早已深深刻在了萧晨的脑子里。如今虽然痛恨，
但是还别说，紫月的身材是真的好，这一点他不得不承认。这也是为什么萧晨不顾一切的要和对方订婚，要不是对方一直拖着不结婚，可能他们的孩子都可以打酱油了。如今萧晨只能愤慨，真他妈是日久见人心，这话说的一点都没错。看着紫月慢慢的穿起衣服，感觉她一点都没有受到昨晚疯狂的影响，萧晨感叹女人的恢复力还真快。傻傻的看着这个跟随了自己10年的女人，思绪不自觉的想到了那方面。砰！紫月重重的关上了出租屋的门，头也不回，怒气冲冲的走了。想来这辈子他们都不会再相见了吧？赶紧，没时间了。萧晨眨了一下眼睛，此时全息屏幕上弹出了自己玩了几年，花费了上亿联邦信用币游戏账号，快速登录上去，在里面输入了一段信息：出售本人账号，挥功大甩卖，自断一只，仅限1天，原价1亿，如今只需要1000万就可以买走，机会难得，错过了抱憾终身。萧晨在游戏服务器的公共频道上喊道：这款游戏到今天为止还是世界上最好的游戏，不过明天这个位置就要易主了，因为地狱世界来了。地狱世界这段时间在开始疯狂的宣传，甚至还有宣传片跟现实世界简直一模一样，根本就看不出任何区别。100%拟真度，除了不会真的死亡，其他人类5觉、视觉、听觉、触觉、嗅觉、味觉完全真实，这让现在玩的这个虚拟度达到80%的游戏迅速失去了人气，要不然他才不会以这么低的价格出售。而且时间太赶了，留给萧晨就1天的时间，这对他来说太不利了。不过现在也只能壮士断腕，能卖多少就算多少。要是到了明天地狱世界开服后，他这个账号恐怕10万都没人要。而前世的他因为舍不得现在的游戏，晚进了1个月，不仅让这个账号变得一文不值，就连进入地狱世界都很难跟上其他人的步伐。出售的信息发出去后，立马引来了游戏里的热议。什么？萧晨要将自己的账号给卖了？听说这个号他可是花费了1亿多信用币的，这个价格便宜是便宜，不过地狱世界明天就要开始了，我怕这个号买来砸手里。是啊，确实有这个可能。看着大家只是看热闹，并没有打算买他的账号，内心有些着急。毕竟虽然只有之前的1/10价格了，但是1000万也不是谁都可以拿得出来的。看着时间1分1秒的过去，萧晨急了，再次喊道：统局贱卖，最后一次降价500万，没人要的话，这个账号永久消失。此话一出，有人立马给他发了信息：100万，我要了，滚！200万，滚滚！300万，最后一次出价，不卖拉倒，滚！成交！快点打钱吧！这可是他现在这个游戏的死对头伏地魔要买他的账号，他们在游戏里打打杀杀了几年，不过伏地魔太憋屈，一直被萧晨压着打，是他锁在服务器里永远的老二。呵呵呵，我说萧晨，你这么急干嘛？我们好好絮叨絮叨，毕竟这几年里，我们这个府里面你是我的唯一竞争对手，现在你走了，我会寂寞的，毕竟高处不胜寒。萧晨不知道你为什么要走啊？难道是想要进入地狱世界玩游戏？萧晨，萧晨还在吗？说句话啊！萧晨暗骂道：絮叨你妹啊，这个话痨，没空跟你瞎扯淡，老子还等着拿钱去办事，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呢。萧晨脸上浮现出淡淡的笑容道：对啊，老子玩腻你了，没有对手就是寂寞。我说伏地魔，你到底买不买？不买我就下了。买买买！着什么急啊？不是还有时间吗？你不会是家里出事故了吧？我操！最后问你一次，到底买不买？倒数5个数，5点4点3。萧晨这次真的急了，留给他的时间真的不多了。还没等他数完数，对面发来了语音：好了，已经赚了300万，你的账号是我的了。好，钱到账后，账号和密码自动会给你留言。我走了，有缘的话，我们新游戏里再见。说完不等对方回复，立马退出了自己的账号。萧晨最后还是很感激这个游戏中的最大对手，感谢他18倍祖宗。要不是这货的奋力追赶，他的1亿联邦信用币也不会这么快就氪完了。游戏里的他豪气万丈，一掷千金的打造最顶级的装备，成为全服务器最靓的仔，身边美女无数，仰慕者就更多了。那紫月就是其中的一位极度崇拜他的极品迷妹。神秘而又多金的萧晨，从始至终都没有建立帮会，他享受一个人在游戏里无拘无束的洒脱，快意恩仇的江湖，还享受着百花丛中过，片叶不沾身的单身生活。总而言之，他不想被感情羁绊。第3章，重金买下小超市，快速穿好衣服来到电梯门口，好在运气好，电梯门很快就开了。前脚刚想迈进去，一看电梯里已经人满为患，萧晨果断选择了退出。这要是真进去了，恐怕没个10分钟，没可能从这栋350层的小高层上下来。
于是重新回到了出租屋内，跑到了阳台上。阳台上那晃眼的太阳照得他睁不开眼睛。好久没出门的萧晨适应不了烈日的照射，赶紧让眼睛上的隐形眼镜调成了墨镜色，这一下才不那么的刺眼。接着立即打开全息屏，在里面点开了国家开办的打车 App。 如今的华夏各种企业平台全都被国资收购了，虽然不是国家独资，但是也是占了绝大多数股份的。政府这是为了防止平台做大后垄断市场，而被国资收购后，平台变得更加的规范了，打车却没有受到丝毫的影响。萧晨选了最近的一辆核能源空客飞车，虽然贵点，但是为了尽快赶到，多花点钱也是值得的。心中焦急的萧晨暗道：快快快，时间不多了。就在洗把脸的时间里，一辆核能源空客飞车就停靠在了他家的阳台边上，飞车的车门自动收缩了进去，萧晨屁股一沉熟练的躺了下来，车门立即缓缓自动关上。师傅，去川省荣城。司机一愣，这年头去其他省份一般都是坐磁悬浮超级高铁，大概也就2个小时就到了。坐飞车去，只能说对方要么是个有钱人，要么就是想坐霸王车。司机再一看眼前小伙子的服饰，看不出是有钱人的样子，语气中带着不确定问道：这可要不少钱，跨越了好几个省了。你确定要去？我去。说完，萧晨等着司机，司机也在等着萧晨，二人都在等着对方下一步行动。就这样僵持了一会儿，最终还是司机先转过头：你怎么还不开车？你怎么还不下车？二人四目相对，很有默契的同时开口。萧晨这才明白刚刚说的我去让司机误会了，赶紧说道：我说我要去，赶紧的吧，用最快的速度，我赶时间。好嘞，您躺好了。我要加速了。我躺好了，具体地址已经同步到你的车里了。此时车机上的屏幕已经确定好了目的地，开启自动驾驶模式，开启航空接管模式，开启最大速度航行。连续3个虚拟按钮同时开启后，司机也安心的躺下了，看起了风暴星上当下最流行的野外求生节目。司机还顺口说了一句：你要看吗？我们一起看吧，这个节目可带劲了。这颗星球上有原始的古生物，听说还有比恐龙更加恐怖的怪兽，那些野外求生的人每次都差点死在那里。没想到传来了后方的呼噜声，萧晨要趁着乘坐飞车的时间赶紧补觉，昨天颠鸾倒凤18般姿势都尝试了个遍，可能是柔韧性太差，把自己搞得太过疲累。原本就体虚的萧晨加上飞车过快的加速度，血气猛地一下上冲，让他当场昏睡了过去。等他睁眼的时候，是被司机叫醒的。小兄弟，到了。你怎么这么没有礼貌，叫别人小兄弟？好吧，大兄弟，付钱吧。这还差不多，多少钱？1万联邦信用币。什么？这么贵？着实被这个价格吓了一跳，这个价格都可以在其他偏远星球买上一套100平米的房子了。大兄弟，你这个可是专车，不是顺风车。心疼的给对方转账了1万信用币，要不是刚刚得到了300万，他可没钱付车费钱。师傅，你停的地点是在胖来来小超市吗？你看前面那个手写的招牌上不就是吗？萧晨眯眼一看，前方一个位置非常偏僻的小角落的上头写着胖来来小超市。哈，还真是。司机好奇地问道：大兄弟，你花这么多钱就是为了来这个小超市？是啊，这尼玛纯纯的败家子啊，坐着飞车去了2000公里的一个小超市，有这钱去其他星球买套房子，他不香吗？司机这种想法要是被萧晨知道了，肯定会被他喷死，特么的去其他星球路费都不够啊。萧晨打开车门的刹那，被户外的广告看跪了。地狱世界明早8点开服，全世界唯一只用1台服务器，可容纳1000亿人同时上线。地狱世界100%拟真度，让你身临其境，乐在其中。地狱世界同步现实实力，让你不知不觉间就成为武林高手。想要夜夜做帝王吗？就来地狱世界。地狱世界，我系渣渣辉，系兄弟就来啃我。城市里密密麻麻全是地狱世界的广告，大大小小的广告到处都是，大楼外的墙上，公交车上，玻璃窗上，某根柱子上，只要你能用眼睛看到的地方，无一幸免。据说这一天的广告被全世界的政府给买断了，专门宣传这款游戏。萧晨不管这个游戏的宣传广告，下了车就往胖来来小超市飞奔而去。关门放狗！你们统统把东西给我放下，本店关门不做生意了。小超市里原本还在挑选商品的客人被这一吼给镇住了，一个个转头往门口看来。这时候老板也讶异的朝门口看来，晃动肥胖的身躯，侧着挤过柜台，来到萧晨身前，恶狠狠的道：小子，你想干嘛？收保护费还是找茬呀？哈哈哈！老板别误会，我来是做好事的。萧晨可不敢跟着胖子起冲突，自己可经不起他几下折腾。啥？好事？什么好事？说来听听，要是真的是好事，那就放过你；要是存心耍我玩，那可别怪我不客气。
胖子威胁着这位莫名其妙来自己店里恶作剧的小年轻。这个小店我买下了，你出个价吧。萧晨没头没尾的话把胖子给说懵了。见胖子没反应，继续道：100万怎么样？胖子丢下一句话道：神经病。萧晨道：100万都不行，你还想要200万？对方讥笑道：你也不看看这里是哪里？这可是荣城最繁华的最热闹的地区。萧晨这次不再开价，问道：那你想要多少？400万，一口价，要买直接过户。萧晨惊了，你疯了是吧？刚刚我已经查过这里的价格，你这个店铺的面积算起来最多不过250万，而且你这里的位置已经靠里了。胖子顿时劈头盖脸的说道：装修不要钱吗？货架上的东西不算钱吗？还有……萧晨已经不想听他说什么了，直接打断道：行行行，300万可以吧？可以就直接买下。萧晨亮出了自己卡上的余额，胖子没看清楚具体多少，反正好多位数。你真买？那我可就真卖了。那胖子反而不信道：赶紧的别废话了，给我你的账号，我直接给你打款。不知道什么时候，胖子已经打开了自己的全息屏，说道：好好好，你看着，这是房产证、营业执照，刚刚我已经申请过户了，你把自己的信息填上去就可以过户了。胖子迅速把信息传送给了萧晨，并且写上了300万的金额。不好意思啊，300万还差1万，刚刚付了车费。行，少1万就少1万，这种好事可是难得一遇，除去杂七杂八的费用，可是多赚了几十万，自己要卖多久的零食才能赚得回？不趁着现在卖掉，简直都对不起为他绿帽而离婚的前妻。叮的一声，完成成交。不到1分钟的时间，双方就完成了整个房子的买卖，看起来很草率。不过双方的过户手续确实在这1分钟内办完了。然后萧晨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把小超市的大门给关上了，只留下了一道小门，大喊道：好了好了，大家全都把手里的东西放下来，今天不营业了。于是一个个顾客被萧晨无情地赶出了小卖店。操，真他妈是个土豪啊！300万买了一个小店，然后直接关门。小哥哥，你是富二代吗？你看我行不行？你就收了我吧，我屁股大胸大，能生能养。这种烧钱方法我还是第一次见，我他妈被震惊了，连肾结石都被震碎了。这些人很显然是听到了二人刚刚的谈话，他们知道这家店面如今已经属于眼前这个年轻人了。萧晨没有理会任何人，催促他们尽快离开，并且不要带走店里的任何东西。所有人离开后，萧晨看着一屋子的东西感叹道：这下好了，可以实现临时自由了。买下这家店铺可不是失心疯，而是因为在前世他在新闻里看到，就是这个店里开出了一张全球仅限10张的星耀会员卡，俗称为 IP 中 P。这张星耀会员卡不仅会送一台价值1个亿联邦信用币的游戏仓，在创建游戏账号的时候还会随机奖励一个隐藏人物身份。第4章，顶级设备星耀游戏仓。上一世萧晨的游戏身份只是一位农民的儿子，这也是绝大多数玩家的身份。但是星耀会员卡的人物身份那可就不同了，虽然不知道会获得什么身份，但是肯定不会是农民的儿子，最起码也应该是地主的儿子吧，萧晨弱弱的想着。不过看着眼前这么多零食，他迷茫了，会是什么东西开出来的呢？萧晨努力回想着这个前世新闻里一闪而过的画面。套头？不对，没人会把这玩意在柜台里当场拆掉。纸巾？也不对，这东西还是回家在一个夜深人静的时候用为好。那个人是被店里的摄像头拍到中奖后手舞足蹈的样子，而被上传到网络，然后又被华夏的主频道给收录了。萧晨记得当时这个中奖的人手中还拿着一个东西，是什么东西呢？对了，是喝的饮料，但是具体什么饮料实在是记不清楚了。那就没办法了，只能把饮料瓶上的刮刮乐给刮开。萧晨随手拿起一瓶饮料，并没有发现上面有刮刮乐，拧开瓶盖，里面也没有任何刮刮乐，甚至连谢谢惠顾的字样都没有。一连看了很多种饮料，全都没有。不对啊，怎么会没有呢？很肯定印象中那人就是拿着一瓶饮料。萧晨突然想到了一个问题，地狱世界是最近1个星期才开始热议的，而这些饮料很明显进货时间肯定超过1个星期了。对了，那就是在最新的货里。可是这里会有新进的货吗？萧晨立马开始在小超市里飞快地寻找起来。半个小时后，来来回回找了好几遍的他已经满头大汗了。常年不运动造成的结果就是体质极其虚弱，今天是他几年来运动最多的一天，恐怕这几年加起来都没有今天动得多。虽然他的身体差，但是唯一的优点就是毅力强，认准的目标永不放弃，拖着疲惫的身体依然还在努力地寻找着。1个小时过去了，精疲力尽的他还没有放弃。不过现在实在没有力气了，想要靠在墙上休息一会儿，等休息好了继续寻找。就在他靠在那墙上的一刹那，整个墙移开了，
一个没站稳，萧晨摔进了墙里。这哪是什么墙啊，只是一处暗门。当他爬起来一看，这里是一个小储藏室，里面放着零零散散几箱货物。仔细打量了一番，看到了地上摆着一件全新包装的旺仔牛奶。旺仔牛奶最新推出无忧饮品，喝了它之后快乐似神仙，忘记忧愁，忘记烦恼。迅速拆开纸箱，拿出一瓶旺仔牛奶，果然在上面看到了一个刮刮乐，立马用指甲刮，很快里面露出了一行代码，直接用眼睛上的隐形眼镜一扫，马上就出来了几个大字：地狱世界，欢迎您。第二瓶依然如此，第三瓶，第四瓶，第五瓶，一直到最后一瓶。萧晨深吸了一口气，这恐怕就是自己唯一的希望了。小心翼翼拿起牛奶，用指甲一点点的刮开那一层薄薄的膜，力度控制的刚刚好，生怕把刮刮乐给刮坏了。库嚓库嚓，指甲在上面温柔的来回刮蹭，那代码慢慢的在眼前展露出来。呼，总算全刮好了。地狱世界，欢迎您。我去你妹的！萧晨的希望瞬间破灭，极度失望的他爆了粗口。不过他没有放弃，前世的记忆绝对不会出错，又开始努力让自己平静下来，继续思索着。不应该啊，肯定不会搞错地方的，难道是被人兑换了？想着这个可能性，他当即打开了网络，看到现在星耀会员卡已经被人领走了6张，不过并没有这里的地址，这才让他稍稍安心了一些。到底会在哪里呢？萧晨坐在地上无力的喘着气，眼睛无助的看着这昏暗的房间。突然间，他发现台子上还有一瓶插着吸管的旺仔牛奶，迫不及待的猛扑过去。他当然不是因为口渴去喝剩下的那点牛奶，紧紧拽住这半瓶牛奶，因为用力过猛，牛奶滋了他一脸。萧晨没有管脸上的牛奶，转过刮刮乐的位置一看，还没被人刮过，当即死马当活马医，飞快地刮着眼前的灰色长条。叮咚，恭喜您获得地狱世界星耀会员卡1张，请问是否激活？哈哈哈哈！萧晨狂喜，要知道这个星耀会员卡在游戏里一共就10张，前世这张卡就被人以10亿的价格给买走了，这要是被那位喝了一半的主人知道，或许他想自杀的心都有了。获得星耀会员卡的概率可只有1%，土豪们为了得到他们，甚至不惜一切代价收购。所以现在萧晨兴奋归兴奋，但一定要低调。回过神来，差点忘记了回答，赶紧道：激活！耳朵里又来了语音：你好，地狱世界星耀会员卡已经激活，请问是否绑定个人信息？除了地址，其他都绑定，地址改为川省荣成武侯区玉林路胖来来小超市。好的，激活后您将获得地狱世界现有最顶级的星耀游戏舱1台，星耀游戏舱是否按照现在的地址为您送去？萧晨考虑一下同意了，反正那个出租屋时间也没有几天了，现在这里又买下了，虽然地方不是很大，但是比出租屋可大多了，只要稍微腾点地方出来，就可以睡在里面了。另外还有这么多的食物，接下去很长一段时间可以不用为食物发愁了。好的，我们将尽快为您送达。是否需要为您详细介绍星耀游戏舱？可以。星耀游戏舱作为我们地狱世界最顶级的设备，售价1亿联邦信用币。它拥有100%的神经敏感度，是唯一一款满值的游戏舱。神经敏感度是让您成为游戏高手的重要指标。这个我知道，不用说了。还有其他什么好处吗？萧晨当然知道神经敏感度的重要性。地狱世界里有好几个档次的游戏舱，也有好几个档次游戏头盔。前世刚开始买的是那种最差的游戏头盔，1000联邦信用币一个，这种头盔任何华夏公民都能买得起。不过萧晨当时是依靠别人赞助买的，而他的神经敏感度只有20%，可以说是相当的垃圾。不是他不想买游戏舱，最差的游戏舱动不动就要100万起，沦落到纯屌丝的他，看上一眼都是奢望。游戏头盔是低级的游戏设备，它对于提升身体素质很有限。不过游戏舱就不一样了，它可以极大的提高玩家的身体实力，这里可不仅仅是身体素质了，原因就在于营养液。游戏头盔是没办法放置营养液的，而游戏舱就不一样了，整个人沉浸在营养液里，身体在游戏的过程中会自动吸收里面液体里的精华，从而让身体不断的变强。当然，如果想要足够的强大，那就要不断的购买营养液。另外赠送1个月用度的营养液，游戏内特殊人物身份1个，人物福元值+5。哈哈，萧晨狂喜。狂喜不是因为看到了这么多附属品，而是系统居然给他增加了5点福元。特殊人物身份暂时还不知道是什么，但是这个福元值可是实打实的使用，不仅会增加物品爆率，还能提高攻击命中率。最重要的是，福元很多时候都会祸事变福气。前世只要知道自己加了福元的人，他们经常在面对危险的时候，到最后却莫名其妙的将危机给解除了。而现在自己的福元竟然高达5点，这也太逆天了吧！不知道自己在游戏里会有什么样的机遇，这是不是太影响游戏平衡了？萧晨想到这里，
暗自摇头，自己担心个屁啊！存在即是合理的，自己只要享受游戏带来的乐趣就可以了。第5章创建角色。穷哈哈！哈利波特踩着碎玻璃飞，骚瑞骚瑞，他的脚底是不是已变成垃圾堆？这时萧晨复古的电话铃声响了。喂，请问是萧晨吗？你的游戏仓到门口了，请来接收一下。啥？这么快？这速度都快赶上光速了，才刚说完要送呢。好，我这就开门。心中好不容易平复的萧晨再次心跳加速，整个人完全没有了刚刚的疲态，犹如猴子一般窜了出去。打开门一看，果然有个人形机器人正伏在一个巨大的游戏舱上，静静的等着。还别说这游戏舱太特么像一口棺材了，他不是一个迷信的人，像什么样子不重要，重要的是它的功能。萧晨赶紧说道：你等一下，我把大门开了，这样进不来。眼中红光一闪，大门随即缓缓升起，不一会儿大门全部隐藏在了墙体中。萧晨转身控制那些货架自动移到一边，立马就整理出一块空间安放游戏舱。请问是把游戏舱躺着放还是竖着放？萧晨想都没想脱口而出：竖着。他可不想天天躺在棺材里。还莫等他回过神，机器人已经把游戏舱放好了。我操！不是让你来回换方向，把棺材……把有游戏舱立起来。这个机器人莫非是刚生产出来的？这理解能力有待提高啊！很快一通操作下来后，游戏舱不仅摆好了，也已经可以使用了。好了，安装完毕，请接收。亲，给一个5星好评哦。尼玛，连机器人都这么卷吗？萧晨暗叹，又微笑道：好的，没问题。呼，一切准备就绪，总算可以松一口气了。穷哈哈！哈利波特踩着碎玻璃飞，骚瑞骚瑞，他的脚底是不是已变成垃圾堆？电话又响了，接通电话后，一个猥琐的声音响了起来。这不是死胖子还有谁？他是自己最死的死党，前世有着20几年的青梅竹马的情谊，也是唯一值得信任的朋友。要是在这个世上除了父母可以信任，那剩下来的也只有他了。喂，小晨晨，你在哪？在家呀。还能在哪？屁！我在你家门口按了半天门铃了。哈，不好意思啊，我刚搬家了，现在人在川省。这话让对方惊掉了下巴，惊愕道：啥？你搬去那里干嘛？钱不够用了吗？哥给你啊。咱魔都人气这么高，没必要去那边。没什么，我打算在这里安安静静的玩游戏。我说小晨晨，你是不是又想不开了？我跟你说，你要是缺钱了，跟哥说一声，哥虽然零花钱不是很多，但足够我们花了。没有，我心情好着呢，钱也暂时够花，就是想要一个人玩地狱世界。哈，你也要玩这个新游戏啊？我刚刚还想着要不要给你买一个头盔呢。对了，你头盔有了吗？头盔？没有啊，不过我有游戏舱了。啥？你竟然可以买得起游戏舱？哥哥，我却只能买头盔。说，你的钱哪里来的？萧晨为了不刺激到他，故意说道：我不是把现在的游戏账号卖了吗？要不是卖得太便宜了，我就为你也买一台来。我说兄弟啊，你居然舍得卖掉你那个风骚的账号，是不是哪里想不开了？要不要带你看看医生？那里的脑科需要你。滚你娘的，不说了，我要好好睡一觉，准备好好大干一场，明天找你聊。好嘞。二人挂断了电话后，开了舱门，小心翼翼站进了游戏舱，生怕把它踩坏了，随后舱门自动关闭。怕明天错过了开服时间，还特地让游戏舱提前2个小时叫醒他。刚刚这个人是萧晨的死党猥琐胖韩蛋，二人因为家境差不多，从小就是死党兼大学同学。为什么小时候不是同学？因为如今已经取消了小学、初中、高中的课程，一切都有学习芯片代劳了。萧晨的遭遇让他这个死党明白，虽然对方依然每天嘻嘻哈哈，但是他知道萧晨内心非常的脆弱，所以猥琐胖经常会给萧晨打电话嘘寒问暖的，这让萧晨非常的感动。而现在正在关键时刻，萧晨没办法顾及到这个胖子，他只有等以后在游戏混出来后才能去给胖子帮助。还别说，游戏舱不仅可以让他明天第一时间进入游戏，还可以帮助睡眠，刚一进去就哈欠连连，不知不觉便睡了过去。此时地狱世界网店里的游戏头盔和游戏舱正在被世界各地的人们疯狂的抢购着，对于地狱世界的向往更是大家期盼已久。谁不想身临其境般的玩游戏？谁不想一边玩游戏一边赚钱？谁不想在玩游戏的同时还能提高自己的身体素质？对于玩家们的热情，全世界的各大游戏工作室就谨慎了很多。游戏工作室分成了2类心态，一类打算暂时观望，另外那类就要全力进入游戏中攻略。他们需要大量的金钱投入，一个不好就血本无归。毕竟现在全人类的游戏太多了，每一款游戏都宣称自己是独一无二的，但是实际的情况
是怎么样的，谁都不能保证。不过大多数的工作室都买了最便宜的头盔，先进去注册一个号，体验一下游戏还是可以的，这点钱可不能省。除了散人玩家和工作室，另外还有一种势力，他们也在对着这个游戏虎视眈眈，那就是资本大鳄。这些人随时准备挥舞着钞票砸向某个工作室。这个世界最不缺的就是钱，只要某个游戏有前途，那里面的工作室很快就能鸡犬升天。某人说过，一旦站在风口，就算已经怀孕的种猪都能起飞，以至于那些进入游戏晚了的资本后悔莫及。起床了，起床了，想要女友很满意，马桶里面泡枸杞。设置的闹铃响了，瞬间叫醒了萧晨。这一觉睡得实在太舒服了，迷迷糊糊醒来发现游戏马上就要开始了。游戏还有2个小时，请做好准备。请问是不是先行创建好游戏账号？是，这个理所当然，要是注册迟了，新手村的怪物可就抢不到了。游戏舱里各种射线在他的全身上下不停地扫描着。玩家身份验证成功，请问游戏名是否就取身份证上的名字？是，他还是最喜欢自己的名字，百听不厌。再好听的网名都有听厌烦的一天，没有任何犹豫，直接同意。请玩家选择时期：战国七雄、大汉帝国、三国、五代十国、大唐帝国、大明王朝。萧晨眼前出现了几个白名国家，还有 N 个灰名国家。这是游戏根据国籍自动帮他筛选的。那些灰名国家有罗马帝国、马其顿帝国、蒙古帝国、法兰西帝国、莫卧儿帝国、孔雀王朝、幕府时代、印第安时代、德意志帝国等等上百个有名的时代。每一个时代都有无数的英雄名人，而玩家只能选择某一个强盛时期作为游戏背景。游戏里也充斥各种技能、各种装备，有魔法，有武技，有弓箭，有枪炮，有蒸汽机，有超级战舰。只不过游戏初期，各个帝国、各个时代全都有自己的特色，大家相互不流通。结界将所有世界隔开，只有后期打开结界后才能相互通商、相互战争。每一个帝国不存在绝对的优势，冷兵器和热武器互有优劣，这个游戏还是相当的平衡的。他很快有了决定。三国第6章，属性魅力满值。萧晨不可能会选择其他时期，玩了10年的三国不可能会放着巨大的优势而去选择其他不知道底细的王朝。再说了，以后如果放开国界的话，一样可以同服务器竞技。地狱世界可是只有唯一一个服务器，而且它起码可以容纳1000亿人同时玩，这就是游戏令人着迷的特色之一。请选择上调或者下调人物颜值，如果要精修，请选择美容工具，上调 10%。 至于什么精修，那是娘炮才干的事。作为华夏4有青年，有时间，有身份证，有贷款，有病，他只需要稍微提高一点点颜值，虽然本身颜值就不错，不过谁会介意更帅一点呢？人物建模完毕，是否还满意？非常满意。看着比自己帅气很多的人物，萧晨不自觉地开始意淫了。叮，因为您是星耀会员，可以看见隐藏人物属性，还可以无限重置人物属性。是否现在生成属性？啥？无限重置？这福利也太好了吧！要知道他前世只获得了1次随机属性，而且还是巨烂的这种，这无限刷新或许就能获得自己满意的属性了。还好现在时间应该算很充裕了。是。叮，统帅7，武力5，智力6，政治4，魅力5，灵魂10，根骨5，福缘5。萧晨一见这个属性相当的平衡，没什么大的意思。至于灵魂、根骨、福缘这3个是反映此刻的身体状态，是不会变的。原本他们是隐藏属性，现在却可以看见了。只是他的根骨，哎，不说也罢，自己连正常人的标准都达不到，可见这副身躯有多弱。前面5维则是人物的基本属性，这个属性直接体现在实力上，所以他绝对要不停的选择，直到自己满意为止。换。叮，统帅0，武力10，智力3，政治7，魅力11，灵魂10，根骨5，福缘5。换。叮，统帅20，武力0，智力1，政治1，魅力13，灵魂10，根骨5，福缘5。这个稍微有点意思了，统帅还不错，不过还不是很满意。他曾经在论坛上看见过统帅达到60的玩家，这也是开局能选到最高的单一属性了。萧晨前世就非常羡慕这个人，所以这一世最少要单一属性达到60才罢休。换。叮，统帅2，武力14，智力7，政治6，魅力12，灵魂10，根骨5，福缘5。换。一次接着一次的更换，一直都没有得到自己想要的。随着时间一点点的过去，原本还有2个小时的时间，此时时间已经不多了。要不是不用说话，只需要1个意念就能更换属性，恐怕他现在喉咙都冒火星子了。果然，
在经过成千上万次的更换后，系统提示来了：定，还有1分钟时间就要开服了，请尽快确定好属性。操！时间不够了，完蛋了，自己还没选好呢。不过萧晨依然决定继续更换。定，统帅3，武力44，智力0，政治3，魅力3，灵魂10，根骨5，幅员5。定，您的随机更换已达到开服临界值，接下去还剩唯一一次随机生成属性，属性将会有不可预知性，请问是否生成？说是无限生成，没想到最终还是有极限。不过自己要不要选呢？看着武力44，萧晨有些心动。不过再一看其他属性，太烂了，尤其是魅力，自己可是必将成为领主的人，怎么可以这么低？要不然开局还怎么招诸葛亮、关羽、张飞、赵云？怎么办？要不要选？要不要选？萧晨犹豫了，他在纠结自己后面的运气，而剩下的时间已经不多了。定，游戏开服进入倒计时，20、19、18时，换。最终还是决定最后换一次，不管最后是什么属性，他都认了。定，统帅10，武力10，智力10，政治10，魅力99，灵魂10，根骨5，幅员5。当萧晨看到前面的属性时，心已成死灰。不过在看到魅力后，心脏开始狂跳。魅力达到顶点，这是不是意味着自己要发了？就算刘备这种变态，恐怕魅力也没有99吧。作为重生者，他不追求速度，不追求力量，不追求武力，不追求智谋，他要的是自己的势力。所以魅力是他最好的选择。4维是负的又怎么样？最多这辈子不上战场，天天苟在后方去游说猛人好了。不管是开局一个碗的朱元璋，还是流氓开局的刘邦，全都是靠着自己的人格魅力一点点的发展壮大。而现在萧晨的魅力是满值的，这让他信心十足的准备在游戏里风云际会。就在他选择好属性时，时间也到了。地狱世界里的属性、技能、天赋，他的一切都可以同步到现实世界里。你就是万中无一的天选之子，祝你好运。游戏里的实力可以同步到现实里，这一点萧晨深有体会。不过那万中无一的天选之子只不过是系统对每一个玩家都这么说的，一笑置之便是，不用太过在意。只不过这一世以他这样的属性，恐怕就真是万中无一的天选之子了。欢迎来到3国1号新手村虎啸村。新手村是为了玩家能够快速上手游戏，出新手村后玩家就可以获取人物身份，之后才正式开始进入游戏进程。第7章唯一技能绝世色魔。随着系统说完，画面一转，古朴的气息扑面而来，这场景实在是太熟悉了。这里的一切都是这么的古色古香，看上去像是经历了无数次的雨打风吹。经过了无数岁月沉淀的老房子上，到处都是被雨水侵蚀的痕迹，斑驳的砖墙已经多处破裂，但古老的建筑依然坚毅地挺立在那里。身边站着一位穿着汉服、漂亮的新手村安全区引导员。就在他四下打量新手村的几秒钟时间里，身边瞬间就挤满了人。刚进来的新人还真是多，多到一眼望去都望不到边。新手村的目的是为了先让玩家熟悉一下操作界面和战斗技巧。游戏里有无数个新手村，而每一个新手村根据萧晨估计，起码应该能达到10万玩家。只有达到10级后才能出新手村，之后才能知道自己的人物身份，才可以选择人物职业。很多的人选择站在原地，跟萧晨一样打量起四周的环境，全都发出啧啧的赞叹声。这里的一切是这么的真实。他们看身旁这些俊男靓女，跟平时看到的一模一样，而且更性感，因为新手村里的男性只有一条小小的裤衩，而女性好点，多了一点保护。参考一下《热血传奇》，我是骨灰级玩家。女人们用自己的小手捂住了自己俏丽的脸庞，而男人们无数双眼睛在身上扫来扫去，比任何射线扫描的都精准。萧晨觉得这样盯着女人看，这样太不道德了，太不绅士了，于是他决定用眼神偷瞄。某玩家的双眼显然已经满足不了自己的欲望，伸出罪恶的双手。啊，流氓，你干嘛呢？女玩家刺耳的尖叫过后，一道天雷闪下，惊呆了众人。刚刚那位伸出咸猪手的玩家瞬间就被轰成了灰灰。我勒个去，还有神法啊！都让让，我要出去！一些男玩家们一看见的吃不得，顿时就失去了兴趣，开始急于去外面找怪物升级。我操！别急，再挤就做你女票了。一位全身充满了江湖草莽气息的女玩家豪爽地说道。这么近的距离，有些小摩擦是免不了的。不过神奇的是，只要不是用手去触碰，天罚就没有降临。这难道……轰隆隆，一个想另辟蹊径的色男还是被神罚给劈碎了。看着一大片安全区里人来人往，玩家们手中拿着系统发的布袋，小气的系统连一个储物空间都舍不得发一个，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是要饭用的装备。萧晨并不急于出去做任务
或者去杀怪，手无缚鸡之力，他出去又能做什么？前世在论坛上看到过一个揭秘出来的帖子，只要被神罚攻击999次，就会得到一个系统奖励，而且还是唯一奖励。不过死亡一次的惩罚是等级掉1级，而且身上的装备也会被曝光。现在自己1枚等级2枚装备，很显然得到这个奖励最好的机会就是此刻。游戏里变态这么多，说不定就有人会以此为乐，所以他要趁着别人还没发现之前先得到这个奖励。此时他的目光锁定了系统小姐姐安全区接引员。小姐姐太漂亮了，可以说倾国倾城一点都不为过，而且身材也是顶级的，前凸后翘，要什么有什么。更为重要的是，游戏为了吸引大家关注，故意让小姐姐穿得极为性感，但是该覆盖到的地方还是覆盖到了。于是萧晨毫无征兆地出现在了美女小姐姐的面前。没有。美妙的滋味还没来得及细细品味，只见天空之上快速凝聚起了一道紫色神雷，天雷滚滚滚滚滚，一道闪电直线而下。被神雷击中的刹那间，麻痹感袭遍全身，然后砰的一声原地起爆了。下一刻，整个人消失在了原地。叮！因您侵犯大乔的身体，您已被系统惩罚，等级下降1级。叮！因检测到您还在1级，当前已经是最低等级，所以处罚经验100点，你的经验值为100。啥？这是大乔？难道是那个著名少妇收集者曹操颇为惦记的大小乔中的大乔？系统啥时候这么大方，居然用大乔来接待新人？萧晨没有在这个问题上纠结，他只是觉得系统也太不给活路了。没想到就算是1级，系统也没忘记补上这个漏洞，硬生生给扣了经验值。想想自己还要被扣998次经验值，那他要在新手村待多久啊？心在滴血的他为了这个技能拼了。萧晨原地复活，一看大乔小姐姐还在自己边上，于是罪恶的大手再次伸了出来。美丽的大乔此时眉头一皱，色狼2字脱口而出。刚刚第1次可能不小心，但是这么快就来第2次，这家伙绝对是故意的。轰隆隆，叮咚！因您侵犯大乔的身体，您已被系统惩罚，等级下降1级。叮咚！因检测到您还在1级，当前已经是最低等级，所以处罚经验100点，你的经验值为200。果然还是这样的惩罚，哎，继续，10次、100次、200次。他发誓真的不是自己喜欢这样，只是迫于无奈，坚毅的嘴角上哈喇子不争气的流了下来。很显然，这么多次的接触，萧晨已经手有余香。这种痛并快乐着的滋味，前世还真没感受过。好在对方是大乔，要不然他打死都不想尝试被雷劈的滋味，而且还是999次。因为是顶级游戏舱的缘故，神经敏感度格外的灵敏，这也让被雷劈的滋味更加的难受。那麻痒痛的感觉就像成千上万只蚂蚁爬上身体，又不断撕咬着自己。不过好在每次都是一瞬间，要不然萧晨真怕自己坚持不下来。此时他的身边已经围满了看热闹的玩家，一个个都想跃跃欲试，可惜他们有色心没色胆，生怕自己被劈死。他们不敢上手，但是嘴里可没闲着。一位看热闹不嫌事大的玩家喊道：“来看色魔了。”一位看起来有些饥渴的姑娘眼神迷离，渴望道：“我也想被他这样子。”一旁的中年人立即劝道：“姑娘，听我一句劝，这种变态色魔你把握不住，造孽啊！这个色魔毅力也太强了吧，都快被电1000次了。你他妈可真闲，还不去练级？怪物都要被人抢光了。”随着萧晨一次次的被雷击散，玩家们也看累了，慢慢各自去散去了。大乔依然面面带微笑服务着每位来咨询的玩家，心中却是狂骂着马买皮。看着一次又一次侵犯他的玩家，一次又一次的消散在空气中，他心中有着说不出道不明的感觉。从刚开始的愤怒，再到对方被雷击的解气，到后来的不解，再到最后的麻木，心中隐隐还多出了一丝期待。痛并快乐着的萧晨，此时身体上感受有些不一样，雷电打在身上好像没有以前那么疼痛了。叮！您已被天雷击中999次，神雷洗炼您的身体，恭喜您获得辅助技能瞬移。叮！因为您是色成性，获得称号绝世色魔。萧晨迫不及待地打开了自己的属性面板看了起来。人物：萧晨，等级1级，经验值999000100，称号绝世色魔，声望无，爵位无，官职无，维度属性统帅10，武力10，智力10，政治10，魅力99，灵魂10，根骨5，幅员5。基础属性攻击力0，防御力0，攻速 0.5 秒每次，闪避 0.5 秒每次。消耗属性血量100-100，耐力0，体力0，力量0，精神力10%，饥饿度100-100。技能瞬移，功法无，
装备亚麻袋，坐骑无，属下无，兵种无，金钱0。看着这么多副的经验值，有些欲哭无泪。唉，自己造的孽，含着泪也要去抹平。还有滴到尘埃的攻击力，这要是出了野外，一只野鸡都对付不了。再一看刚刚获得的好处，那沮丧的眼神中顿时闪耀出了火热的光芒。瞬移等级1级，可以在100米范围内任意移动，冷却时间10秒 ，S 级为1。这个技能绝对不是当前玩家可以拥有的，在萧晨记忆中，这样牛叉的技能只有达到了历史人物这样实力才能拥有。绝世色魔，此称号让女性 NPC 见到你的第一印象为厌恶、恐惧，色女反之。看到这个称号，萧晨哭了，这还怎么让他去泡历史级的美女？我的貂蝉，我的二乔，我的真命，我的第8章白玉飞虎传说。这个该死的萧晨，见萧晨没有继续抓他后，大乔暗自爆了一句粗口，不知道他是喜欢上这种感觉了，还是对眼前这个男人讨厌到极致。总之他记住了这个抓了他将近1000下的色魔。这时一位还在坚持着看热闹的玩家对萧晨的表现惊为天人，崇拜地说道：这位大侠，看你刚刚勇猛无比，要不要加入我们武当派？在下姓焦名配。焦配？我去！萧晨下意识脱口而出，这名字特么的豪猛。不过这武当派的猛人还不少，他身边的朋友一个个的自报家门，还有我乔峰，在下鲁智深，在下叮当猫，在下宋江。我操，这都是什么牛鬼蛇神？萧晨听得头都大了，好高深的名字，全特么的都是人才，吓得萧晨赶紧离开，就怕自己跟他们待久了被玷污了。抱歉，你们这个门派逼格太高了，我没资格跟你们成为朋友，告辞。只是他此时还不能走出安全区，来到安全区的任务提示处，轻点了一下，叮咚，您获得新人任务，去村里拜访10位 NPC， 奖励经验100点，铜币10枚。看着奖励内容，摇头苦笑，这点经验升到2级，不知道要猴年马月。但是以目前自己的属性，想要出去杀怪，那是想也不用想。所以有也只能在村子里先把这些常规任务给刷完，还可以积攒一些铜币。目前地狱世界里面还没有联邦信用币兑换铜币的功能，想要获得铜币就只能在游戏里获得，或者去玩家手里面购买。萧晨知道，在游戏最初期，因为怪物等级低，任何怪物的爆率都非常的低，可以说低到发指的地步。以正常1铜币兑换1信用币兑换来说，等到游戏火爆起来后，1铜币可以兑换到100信用币，而且常常还是铜币紧缺，想要买多一些都收不到。对于他这个穷光蛋来说，如今想要兑换游戏币也不可能了。不过萧晨却知道怎么样快速获得铜币。踏上村子里的道路，萧晨就发现很多玩家就冲着村中的鸡而去。这要是还给主人还好，要是把鸡宰了的话，那随后就会迎来鸡主人疯狂的报复。前世就有人因为受不了报复而删号重来的。萧晨可没时间管他们的死活，先是来到离他最近的裁缝店，跟他交谈了一番后，又获得了一个任务，收集100颗亚麻种子，奖励10铜。估计裁缝是想制作新手玩家手上的亚麻袋。又来到一位农民家里，领了杀死100只田鼠任务，奖励10铜币。接着去了厨师那里，获取100块野猪肉任务，奖励100铜币。已经99位了，还差最后一位。萧晨努力回忆着前世新手村里每一位玩家的位置，还别说都过去10年了，想要清楚的记得每一个人的位置真的是太难了。看看要不是绕着绕着渐渐有些豁然开朗起来的话，那还真没办法这么快就找到了这么多。只是这最后一位，萧晨前世自己肯定是没有找到的，不过依旧是在论坛上有人揭露过。当时很好奇的点进去看了一眼，对了，应该是在那里。想到后立即观察了一下四周有没有人跟着自己，随后就朝着目标点去。不一会儿来到了某户人家的院子中，将他们的地窖打开，抱出了一个小孩。多谢大哥哥救了我。此刻忙着找自家孩子的大人看见孩子被找到了，立即对着萧晨千恩万谢，又将手中的一样物品交给了他。此物就是萧晨解锁这次隐藏任务的最关键的物品，它是什么不重要，重要的是只有这东西才能完成任务。就这样在村里转了一个遍，跟100位 NPC 对话，从每个人那里领了一个任务。好在这些任务只要不出新手村都能无限接来。叮！恭喜您拜访了新手村所有 NPC， 奖励经验1000点，铜币100枚。叮！恭喜您完成隐藏任务，第一个拜访完新手村所有 NPC， 奖励经验10000点，铜币1000枚。嘿嘿，就知道有这个隐藏任务，这可比野外打怪快多了。这个任务每个文明的新手村只能有1位玩家可以获得这个奖励，这个奖励一个要看毅力，另外要看对地图的熟练程度，要是有1位找不到，那这个奖励可能就跟你无缘了。
接完这些任务又耗去了整整1个时辰。此时，萧晨的钱袋里的铜币自动换成了11银币，经验值变成了88900100，有了很大的进步。在游戏里的货币单位如下：1神金币等于100水晶币等于1万金币等于100万银币等于1亿铜币。就在他想要进行下一步时，一个意外打乱了计划。嗷呜！一声巨大的虎啸声震彻新手村。刚刚还晴空万里，这时新手村里突然飞沙走石，烟尘漫天，前方的视线玩家们根本就看不清。就在这时，一些玩家高喊着：“快来啊！新手村来怪物了，大家来杀 BOSS 啊！”这些人话音刚落，只见那大 BOSS 随意扇动了一下翅膀，刮出了一阵旋风后，前方一大片玩家就被瞬间秒杀了。不过强大的 BOSS 并没有吓退新手村的玩家，越来越多的玩家朝着那边冲去。萧晨对于这个突发事件有些茫然，他此时脑子里是懵的，这是什么情况？前世从来没有过哪个新手村在游戏开始后就有 BOSS 冲击新手村的。记忆没错的话，是在游戏7天后才有 BOSS 来攻击新手村。走，走，快去抢 BOSS， 去迟了就没了。走走走！我勒个去！好大，好白，也好喜欢啊！虽然人的 XP 是自由的，但是我也好喜欢啊！我操！一群变态！人群推着萧晨往那大 BOSS 走去，很快他就看到那头 BOSS 是什么了。这是一头身上长着双翅，全身犹如白玉的巨大老虎，庞大的身躯估计足有5米长，那张开的血盆大口吞下一个玩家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白玉飞虎，传说等级：血量、攻击力、防御力、技能。萧晨快速查看了一下它的属性，可惜等级相差太远，完全看不出来。不过这只 BOSS 竟然是传说级的，它竟然出现在了新手村里，这是什么情况？这只 BOSS 相当于前世他们杀死南华老仙那个级别的 BOSS， 这怎么打？谁去都得死啊！难道是系统 bug 了？他不知道的是，这只传说级的白玉飞虎完全是由他引出来的，要不是他触发了这么多神罚， BOSS 根本就不会来到这里。玩家们还在前仆后继的往前冲锋着，他们自杀式的攻击对白玉飞虎的作用微乎其微。大家上啊，捡上地上的石头砸，一点点磨死他！冲啊！谁杀了就是谁的！大家上啊！可能是某个工作室的人在蛊惑着玩家们不断的去送死，而他们就混迹在玩家的人群中间，想要趁机捡便宜。玩家们倒是无所谓，他们每个人都在想着，反正现在是1级，死了就死了。萧晨摇头，无语的看着这些无知的玩家，不是朝着大白虎扔石头，就是想着冲过揍上一拳。这个游戏里的 BOSS 可不是用人海战术就能杀死的。-1 miss， -1 miss， 强制扣一点，时不时的升起来。几乎新手村里10万玩家全都冲过去送了，而 BOSS 的血量仅仅下降了 1%。 他们还想着这样下去只需要再来99次就可以搞定他。只是让玩家们绝望的是，这个 BOSS 身上一道绿光升起，他的血量又加满了。我操，这 BOSS 无敌了，我们杀不死啊！这可怎么办？这个 BOSS 只要1天不走，我们就别想出新手村了。大家想想办法，游戏不可能刚开始就这么难的，我们说不定可以智取。智取你妹啊！要不你就献出你的菊花去引开他。重新复活的玩家们很快就尝到跟萧晨一样的待遇了。我操，死后还会扣1级的经验值的，娘的，被骗了。是啊，为什么死了还要扣经验？现在经验都成负数了。我去，那 BOSS 还杀不杀呀？杀个屁啊，现在 BOSS 又满血了。一位刚刚复活的玩家说道。走走走，就算不杀也去看看情况。此时去送死的玩家们越来越少，他们肯定已经明白靠人海战术根本没用，或许只是想要体验一下 BOSS 的威力。大部分玩家已经放弃了送死的想法，只是专心在一旁看热闹。眼看着白玉飞虎就要突破人群，朝着新手村飞去时，不知道什么时候，远处一道耀眼的光束突然射来，轰击在了 BOSS 的脑袋上。第9章，第一个杀死传说级 BOSS。 强烈的光芒散去，一位须发皆白的老者拦在了白玉飞虎的面前。孽畜，这里不是你应该来的地方，还不速速退去！萧晨抬眼看去，看见这熟悉的面孔，此人不是南华老仙还会是谁？嗷呜！强烈的痛楚让白玉飞虎吼出巨大的虎啸，此时他没有丝毫畏惧，双眼绽放出愤怒的光芒，周身散发出强大的威势，跟南华老仙对峙起来。南华老仙同样散发出超强者的气势，手中不停地在结着手印。白玉飞虎不等南华老仙施法，虎躯猛地一震，扇动着翅膀风一般的朝南华老仙扑去。南华老仙此时脚下步伐生电，急速后退，灵动的身法在猛虎的扑腾之间来回游走。白玉飞虎凶猛非凡，双爪飞舞，刹那间飞沙走石，林中大树遭殃。就在众人眼花缭乱间，虎头之上又是一个巨大的爆炸响起，
紧接着一颗巨大的蘑菇云升起，轰！巨响过后，林中生成了一个巨大的深坑，坑中只留下一人一兽。刚刚还威猛无比的白玉飞虎已经奄奄一息，那老者也不好受，盘腿坐在白虎身边。此时离他们近的玩家已经气化回复活点了，方圆数里之内没有一个活物存在。萧晨所处的范围刚好在被波及的边缘，一阵巨大的热浪袭来，负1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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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瞬间就少了小半的血量。好在热浪及时停止了，让他捡回了一条命。险象环生的他没有任何犹豫，瞬移，瞬间就拉开了和玩家们的距离，飞奔向那巨坑。等到10秒后，再次使用瞬移，再次多拉开了100米的距离。我操，他怎么会有技能？快赶上他！那个大坑里肯定有宝物，快快快，别被他抢了！前面那位大哥，慢点，我出10万，我要里面所有的东西。萧晨哪里还会有心思听这些玩家说什么？数分钟后，他已经来到深坑边缘。此时，南华老仙拖着沉重的眼皮，悠悠开口道：“有缘人，能不能帮我杀了这只白玉飞虎？老夫刚刚使用了全力一击，已经没有办法动弹了，快点杀了他，要不然等他恢复力气，这个新手村就完蛋了。”萧晨弱弱地问道：“请问你是守护新手村的南华老仙吗？”此话一出，南华老仙眼神中闪烁起一丝金芒，道：“不错，老夫正是南华老仙，快去杀了他。”好嘞。不过杀了他之后掉落的物品是不是归我？这个可是要跟你说好，要不然等你恢复后要收回去，那我就亏大了。萧晨可不管他是南华老仙还是玉皇大帝，有便宜就要马上占，逾期不候。此时的南华老仙哪里还有不答应的道理，连忙点头同意。没有了后顾之忧，萧晨立即滚落巨坑之中，抡圆了胳膊对着猛虎就是一拳。负50，我操！这次萧晨真的爆粗口了，没想到都快死的白玉飞虎防御还这么高。这血量竟然不是白虎掉的，而是自己掉的。看着还剩10血的血条，这要是再打他一下，先挂掉的岂不是自己？悲催的萧晨发现，在手上没有任何可使用的武器，时间紧迫，可自己又用不了武器，没办法了，那只能用嘴巴咬。张大嘴巴，低头一口狠狠地咬在了白玉飞虎的要害之上，以他自身为零的攻击力，这一口可想而知。呸！特么的全是毛！只见白玉飞虎那浑浊的眼神中流露出了一丝期待，看样子他还想继续。南华老仙看了之后直摇头，说道：“你这是干嘛？有你这样的吗？你是想让他舒服死吗？拿上我的9天离杖打他吧，不过要还给我。这特么，这是要羞辱自己吗？不过羞辱的好，只是老头把后路给堵死了，想要吞了9天离杖也没辙了。9天离杖，品阶传奇，属性、技能、武器已绑定，不是武器主人无法查看，无法占有，又是传奇品阶。看来这把武器相当的牛叉，可惜不是自己的，心中那个痒痒就别提了。没办法，只要老头不死，自己就拿不走。拿上9天离杖，就朝着白玉飞虎的要害上捅去。弱点攻击不用老头说，萧晨也知道怎么做。这一下让白玉飞虎感到了锥心的刺痛。负1000，弱点，再来一次。负1000，弱点。萧晨不停地攻击着白玉飞虎的要害之处，因为看不见血量，只能不停地捅着。好在他没有反击，自己可以不断地捅他。哈哈哈！总算到了，看看里面还有没有宝物。咦，2个人，这个玩家估计刚刚没有看清楚，萧晨已经进去。别动手，我们一起来。这个玩家还想要跳下来捡便宜，萧晨哪里会等他下来，继续又捅了一下。就在这时，眼前的白玉飞虎消失了，原地留下了一颗巨大的蛋蛋。萧晨二话不说，直接把它拿起来放进那条亚麻袋里。果然，只要出了宠物蛋，必定不会爆生命精华。在他想来 ，BOSS 死后把所有的精华和精血都留在了这颗宠物蛋里，让宠物蛋完美的继承他的血脉，没有生命精华也非常正常。生命精华的作用是可以提升玩家现实中的实力，萧晨并没有什么遗憾的。相比于生命精华，这颗蛋更加的珍贵。放下那颗蛋，那是我的。此时那玩家伸手就想要过来抢，你的蛋还在腰间挂着呢，别找事啊！萧晨可不惯着他，拿着9天离杖直指玩家。玩家见萧晨手中的武器不敢硬来，胡搅蛮缠道：“那大老虎是我先看到的，这老虎是我杀的，你想要装备你自己去杀呀！”说完转头看了看南华老仙，意思是说这边还有一个快死的。萧晨可真坏，要是那老头死了，这9天离杖可就归他了。这玩家一看旁边这老头也是快死的样子，想都没想，直接抡拳想要干掉他。只是玩家的拳头还没打在老头身上，老头身上红光一闪，下一刻这玩家已经消失了。萧晨暗叹，还好自己没有猪油蒙了心对老头动手。就在这时，提示声响了，叮！您击杀77级白玉飞虎，传
传说因为您击杀的血量过少，获得10万经验值。叮，即将要全服公告，请问您是公开姓名还是匿名？匿名没有声望和宝物奖励，公开，为了声望和宝物，这次无论怎么样，萧晨都要公开。一个游戏名字而已，只要自己不公开，谁也查不到他的头上。这个游戏对玩家的信息是绝对保密的，就算万一信息泄露了，再华夏也没人敢故意杀人。就算有人会杀自己，到时候想必他应该早已有了自保的能力。叮咚，全服公告，恭喜3国玩家萧晨第一个杀死传说级 BOSS， 获得空间戒指1枚。叮咚，恭喜玩家全服公告1次，获得声望1000点。第10章，宠物白玉飞虎。叮，恭喜您的等级达到13级。叮，每升1级维度属性+1，隐藏属性不佳，获得13个自由属性点。叮，恭喜声望达到邻里皆知。没想到自己接近负10万的经验值，不仅一下子被抹平了，而且还升到了13级。谁能想到有这样的机缘，刚开服1天就可以离开新手村了。前世好像那位最早离开新手村的玩家应该在7天后了。这都是因为新手村的人实在太多，抢怪太难，小怪一刷新出来就被玩家们疯狂的围殴干掉，根本分不到多少经验值。每个人只能不断往周边探索，可越深入怪物实力就越强，单打独斗太危险，稍有不慎便是死亡惩罚。这又逼得玩家们组队，但组队会严重拖慢大家升级的速度。另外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是铜币的掉率太低，让他们根本没钱买药，不买药就只能休息等着回血，这样的打怪效率能高才怪了。萧晨对于出新手村还有一些不舍，接了这么多任务不完成实在太可惜了。不过一想到越早离开就可以越快拉开和玩家们的差距，那这点蝇头小利不要也罢。最重要的是还有一个特殊身份在等着自己去获得呢。要知道身份越尊贵，发展的机遇就越难得。决定马上就离开新手村。走之前看了一眼刚刚获得的声望称号，邻里皆知，在方圆10里内具有很高的知名度，增加对人才的吸引，相当的不错。不过更好的事情又来了。叮，恭喜您获得星耀戒指，传说已在您的邮件中，请注意查收。萧晨立即取出戒指戴在了自己的手上。星耀戒指，传说无限空间戒指，自动拾取怪物掉落物品。此时的心情就像是在大夏天吃着冰淇淋，整个人舒爽无比。这东西简直就是无价宝呀！叮，是否绑定星耀戒指？传说绑定后不可交易，不可掉落。绑定，没有任何犹豫，这么好的戒指当然不能被人爆了。至于卖掉，他从来就没有想过。此时的玩家可能还不清楚这个空间戒指意味着什么，但在前世，这个类型的戒指号称是稀有物品，有人想要出1个亿都没人卖，而那枚空间戒指仅仅只能存储1万立方的物品。不过就算玩家们不清楚他这个星耀戒指的价值，但是那些投机倒把的商家们可不会放过这个机会。要不是新手村不能远距离私聊，早就有无数个玩家过来和他套交情收购戒指了。这样也好，乐得清静。就在萧晨还沉浸在获得星耀戒指的巨大快乐中时，传来了一个苍老的声音：本来还想带你上山修行的，但是你竟敢挑唆那个新人类，动机不纯，那就什么也不能给你了。别啊，老仙人，好歹我也帮了你这么大一个忙了，这个9天离账还给你，你就给我一点点好处吧。萧晨很不舍地递出了9天离账，就算不主动给他，最后也会被收走，还不如自觉一些。虽然对于上山修行他没有丝毫的兴趣，但无论怎么死皮赖脸也要从老头这里获得点好处。老头看了看萧晨，思索了一下，那行吧，那就满足你一个小小的愿望。萧晨当即狮子大开口道：我想要赵云当我的手下，实在不行诸葛亮也可以。噗！老头快吐血了，没好气的道：你这还是小小的愿望吗？不可能！一口回绝掉了萧晨的请求。萧晨弱弱的试探道：那我又不知道这个愿望的范围是什么，能给一个提示吗？我只能给你我有的，没有的就算是再小的要求也没办法。那你能给我什么？钱、法术或者亲密度？啥？还有法术？萧晨有些不敢确定，继续试探道：钱能有多少？法术又能给什么呢？如果能够天天见到南华老仙，那选亲密度绝对没错。随着亲密度增加，说不定可以从他的手里获得一些技能或者宝物，都是可能的。只是现在对于亲密度，他直接忽视了。南华老仙居无定所，属于神龙见首不见尾的存在，下次还能不能见到都两说。他的亲密度属实是很鸡肋的存在。我身上有10枚金币可以都给你，法术的话可以传给你降雨术或者是萤火术，你选一个吧。全选行不行？不行。再一次被老头拒绝，萧晨很不甘心，问道：那2个法术是属于攻击法术吗？不是，降雨术可以控制大小，可以为农作物提供雨水。
引火术可以放火，前提得准备好引火材料。这下萧晨就为难了，到底选哪个呢？东汉末年时不时就会发生旱灾，有了他自己的粮食，就不用担心减产了。引火术又是放火必备的东西，足足考虑了10秒钟才有了决断。10秒对于急性子的萧晨来说已经很长了。我选降雨术，因为他想到了降雨不能说有就有，但是放火就简单多了，去买火折子就好了。好。随后南华老仙伸手摸向了他的额头，大量的信息涌向脑海，瞬间获得了技能。降雨术，向上天祈求雨水，每天施法1次，成功率50%，越虔诚成功率越高。好了，法术也给你了，我该走了。说完，整个人无声无息的腾空而起，转眼就消失不见了。原本还想跟他打声招呼，他现在住在哪里，不过看样子对方也不会告诉他。他不知道的是，老头之所以让他帮忙杀 BOSS， 给他法术，很大的原因是他那99点魅力。看着老头消失，萧晨一拍脑袋，哎呀，最近的记忆力好像变差了，这么重要的东西怎么忘记了？我的宠物蛋呀！将宠物蛋拿出来，随手就扔掉了那条亚麻带。现在都有了无限空间戒指了，还要这东西干嘛？接着把手指头往自己的嘴里一送，鲜血吧嗒吧嗒的掉了下来，太浪费了。看着鲜血不断的滴落，萧晨赶紧把手指头按在地上的宠物蛋上。叮！您与宠物蛋已经建立了血脉联系。咔嚓咔嚓，蛋壳慢慢的碎裂，一只呆头呆脑的小猫咪，不对，应该是小老虎，在不断的啃食着蛋壳，很快整个蛋壳被啃光光。可爱的小老虎看见它这个主人，便屁颠屁颠的来到萧晨脚下，撒娇般的在自己的脚上磨蹭着，一把抱起来查看它的属性。宠物白玉飞虎，等级1，经验值0100，类型飞行类坐骑宠物，20级后可乘骑，40级后可空乘。品阶白板，每10级提升1个品阶，极限传说。资质7，基础属性攻击力1，防御力1，攻速 0.5 秒每次，闪避 0.5 秒每次。消耗属性血量1000-1000，耐力1，体力1，力量1，精神力10%，饥饿度100-100。五行风，技能无。介绍：平时可与主人共同作战，飞行和成为坐骑时不可攻击，达到传说级后不受此限制。忠诚100。除了血量，其他属性这么低，萧晨愣了一下，不过很快就明白了。属性的提升多少，完全是看等级和当前品阶的，而提升品阶必须位时高1品阶的 BOSS 尸体才能晋级，不然就只能卡在当前品阶。地狱世界里面宠物和武器的等阶分为以下9阶。品阶白板、青铜、黑铁、白银、黄金、史诗、水晶色、传说、橙色、王级、玉色、帝王级、黑色。比如10级的白板宠物，它的各项属性乘10；如果是20级的青铜宠物，它的各项属性乘40，以此类推。如果是70级的传说，它的各项属性乘490。要是能达到70级，那攻击伤害可就相当的可怕了。这次他赚大了，既可以是战斗宠物，又可以当坐骑的确实不多，而传奇级别的坐骑那就更少了。叮咚，全服公告，恭喜3国玩家萧晨第一个获得宠物，宠物榜开启。第11章，全服第1位出新手村。叮咚，恭喜玩家全服公告1次，获得声望1000点。宠物榜第1名，宠物白玉飞虎，品阶白板，主人萧晨。萧晨孤零零的排在那里，还好上面显示的品阶是白板，要不然又要被人疯狂嫉妒了。激动过后，萧晨来到了新手村村长面前。早一天出来就多一天的发展，前期早发展1天，甚至比将来1个月的时间都珍贵，这可都是萧晨血淋淋的教训啊！村长，我已超过10级了，现在要出新手村。村长不敢相信，这时就有人已经可以出村了，还想着挽留一下，说道：什么？年轻人这么快，真是难以置信。你身上还有很多任务没做，不打算做完吗？要不然你出去很难赚到钱的。萧晨微微一笑道：不了，我会想办法赚到钱的。村长表情遗憾，不过手却没闲着，拿出一颗手掌般大小的玉珠，说道：你把手放上去，我来检测一下你的身世。萧晨没有犹豫，把手按在了大玉珠上，只见这颗大玉珠白光一闪，凭空生成了一张卷轴。这是星耀级的身份卷轴，幸运的年轻人拿好了，这个级别的卷轴全世界就只有10个人拥有，你出去后的身份必定无比尊贵。村长那灼热的眼神盯着萧晨，像是要把他融化了一般，他这是看走眼了，没想到这位年轻人的身份这么不简单。哦，立即把卷轴收进了自己的戒指里。萧晨原本以为会是稍微好一些的身份卷轴，想不到这个卷轴也是跟星耀 VIP 匹配的。
想到这里，心中开始了无限的意淫，自己究竟会是哪个家族的子弟呢？说不定直接成为某个顶级武将的弟弟，那到时候带着自己的哥哥大杀四方。一想到这里，心思都不知道飘到哪个太空上去了。行吧，你去那个门里吧。咻！听到村长开口，顿时灵魂回归大脑，把嘴角上的哈喇子吸回肚子。来到村长口中的房子里，眼前出现了一个五角星星芒法阵，一步迈进法阵，瞬间眼前一黑。很快画面一转，来到了一条热闹的大街上。大街繁华无比，来来往往的百姓在热闹的街上穿行，街道两旁的房屋层楼叠现，无一不体现出这里是一个有着悠久历史的大都市。叮咚，恭喜您成为第一个出新手村的玩家，请问是否公开身份？不公开就没有奖励。萧晨没有犹豫，再次道：公开。叮咚，全服公告，恭喜三国玩家萧晨第一个出新手村，奖励身份卷轴提升一阶。叮咚，恭喜玩家全服公告一次，获得声望1000点。一步领先，步步领先，这还是开服第一天呢，没想到就被全服播报了3次。每次全服公告的时候，消息都是霸屏的，玩家们不可能注意不到。这次玩家们不淡定了，世界频道的玩家们开始沸腾了。这不可能，我要举报！开服短短几个小时，这个萧晨已经连续3次全服播报了，一定是他用了 bug。八嘎！我已举报，不是属于我们大约笨帝国的都是作弊。fuck， 一定是系统搞错了，我们美丽国才是世界的引领者，华夏国一定是开挂了。阿西吧，你们就嫉妒吧。这个萧晨虽然在三国里，但是他是我们大韩民国的人，我们大韩民国是世界上最厉害的国家。哇，是那个萧晨吗？好熟悉的名字，总感觉在哪里听过。萧晨威武！相较于外国玩家的愤怒和不甘，华夏国的玩家反倒是很高兴，萧晨这是为国争光了。对于玩家的举报，游戏公司很快给出了答案，再次全服公告道：经过系统检测，玩家萧晨没有任何作弊行为，也没有利用 bug， 只是他的机缘好一些，抓住了机会，这就是本游戏的魅力。希望各位玩家也能够抓住机会，一飞冲天。本游戏再次声明，游戏不存在任何 GM， 不存在任何外挂，不存在任何 bug。如果发现 bug， 请尽情的利用。这一下平息了各国玩家的不满，只是大家都在猜想这个萧晨到底是何方神圣，运气也太逆天了。萧晨没有管这些人，拿出身份卷轴，他已经从原来紫色的星耀级变成了黄色的至尊级身份卷轴，迫不及待地打开卷轴，卷轴化成漫天的星光融进了他的身体里。接着系统自动为他引路，双脚不自觉地踏在青石地板上，发出吧嗒吧嗒的声响。眼前的景物不断地变换着，一切都这么的似曾相识，记得自己前世来过。此时萧晨想起来，这里是洛阳城，全国的经济政治军事中心。在三国地图中，全国最大的城市就是洛阳了，其次是长安，接着就是13个州：幽州、冀州、滨州、兖州、司州、豫州、徐州、荆州、青州、扬州、凉州、益州、胶州的州府，然后是137个郡国，再然后就是1000多的普通县城，最后就是数不清的村镇。怎么来到洛阳了？这里可没有什么牛叉的世家，也没有什么牛叉的顶级武将和谋士。这句话就没必要再辩论了，这话的意思是洛阳本地人，不是说外来户。另外我多嘴一句，因为本游戏太大，地图放大100倍，还有数不清的 NPC， 不是现在玩的那些网游可比的。主角虽然也是重生者，但他也不是无所不知的，里面涉及到的任务、物品、技能等等东西，就算是你玩了一辈子知道的，也仅仅只是冰山一角。很多人说主角像白痴一样，什么都不知道，我只能说主角会将他前世知道的统统都发挥得淋漓尽致。刚刚脑中还在想着这次会得到什么顶级人才，系统这是干嘛？难道系统搞错了？这时他已经来到了一家看起来颇具规模的府邸前，大门敞开着，门口还有一位颇为美丽的徐娘扶着门柱，在那翘首以盼，四处张望着，好像期盼着某人回来。萧晨见自己被带到了这里，便弱弱地问道：请问我的家是在这里吗？美丽的妇人闻声微一瞥眼，看见了一个熟悉脸孔。就在他看到萧晨的刹那，身躯好像被电击了一般，强烈的颤抖起来，眼泪吧嗒吧嗒滚落在地上，伸手就哭着抱住他道：儿啊，你终于回家了，娘亲等了你好久。娘亲？萧晨懵逼了，自己无端多出一个娘亲。是啊，儿啊，你看你这么久没回家，连娘亲都不认识了。妇人心疼地捧着他的脸颊，不停地抚摸着，想要好好的将这个消失了很久的儿子的容貌刻在自己的心里。萧晨很快便接受了这位娘亲，前世也是在游戏里认了爹娘，只是他的爹娘是很普通的农民。轻声说道：娘亲好。等到萧母把萧晨的容貌深深地刻在自己的内心深处后，便拉着他激动地说道：来来来，快点进来，
快点进屋里来，让娘亲好好为你做一顿好吃的。萧晨这才搞明白，在游戏里他是一个离家很久的浪子，立即进入了角色，说道：“娘亲，你都变老了，你看你额头都秃了。”傻孩子，这是今年京城最流行的头套。萧晨略微有些尴尬，又问道：“娘亲，父亲呢？屋子里怎么就你一个人啊？”萧晨看到偌大的府邸上大多数都是女人，有些纳闷，不过转过一个拐角，看到了一个男人，问道：“娘亲，那个人是父亲吗？不过怎么看起来这么猥琐？”傻孩子，他怎么可能是你的父亲呢？那是管家。哦，萧晨机械般的点头，时不时还朝里面不停地打量着。此刻萧母心疼地说道：“儿啊，你怎么连衣服丢都不穿？这些年是不是乞讨过来的？我听说京城之外的地方，很多人都饿死了。”说着又转头大喊道：“来人啊，快给少爷拿衣服！”一位丫鬟很快便把衣服递了过来。萧母接过衣服，连忙道：“儿啊，快点穿上吧。”萧晨拿过衣服就要往身上穿，可系统声响了，叮！此服必须由爵位在身才可穿着，您无法穿戴。一看这衣服没法穿，也就放弃了。萧母继续关切地问着：“儿啊，你怎么不穿上它？”萧晨为了不让这么好衣服被收回去，撒了一个小小的慌，道：“我身子太脏了，等我洗过之后便会穿上。那你赶紧去里面洗洗吧。”“不了，娘亲，我还有事，等下马上要走了。”这下萧母不愿意了，说道：“儿啊，你可不能这么快就离开，我还有重要的事情告知你。”萧晨感觉母亲此时内心有些沉重，不过很快他就像如释重负了一般说道：“你看你如今已经成年了，也该和自己的父亲相认了。”“啊，相认？他不在家吗？他是干啥的？”萧晨再次懵逼中。“你父亲是皇帝。”噗噗噗，听到他的便宜老爹是皇帝，反应过来的萧晨瞬间就喷了出来，着实被吓得不轻，回过神来问道：“啥？我的父亲是刘宏？”刚刚慈祥又和蔼的母亲眼神突然一冷，严肃地说道：“不可提及你父亲的名讳。”“哦，那我叫刘协还是刘辩？”“儿啊，你是不是傻了？怎么连自己的名字都不知道了？你叫萧晨啊？”“那我怎么是皇帝的儿子？”这下萧晨有些纳闷了，他记得刘宏只有2个儿子。“儿啊，其实你是陛下的私生子，不过你没生下来之前我就出宫了，所以你跟着我姓。你是不是连你的字也忘记了？”再次机械般的点了点头，今天着实已经被系统给震妈了，上辈子的惊喜加起来都没今天的多。“你的字是范阳。”“我擦，范阳？能不能换一个字？”“不可以的，这我找著名的大家蔡邕先生给你取的字。”“这蔡邕也就那样嘛，这个字很普通啊。”“儿啊，你可别乱说，字的意思是除阳降生，众人模范，取名范阳。他是当时有名的大家，别人想要都没这个机会。萧晨还能怎么样？范阳就范阳吧，好歹也算是有字了，在三国里有字可就不是平头百姓了，最少他也得在村里有一定身份的人才能拥有的。儿啊，走吧，我带你进宫，你父皇一定会很高兴的。”叮，请选择回宫父子相认，还是放弃皇子身份。第12章，帝王级建村令，全世界唯一。这萧晨被系统搞懵逼了，突然间就让自己选择，此事非同小可，自己可要好好想想。于是问系统道：“我能问一下两者都有什么好处吗？”系统：回宫可以继承皇子身份，将来可以争夺皇位，放弃皇子身份可以得到相应的补偿。啥？争夺皇位？这不是争着去死吗？他可不想得到皇位后又被董卓一刀给咔嚓了。立即又问道：“有什么补偿呢？”系统：现在不可告知，皇家出手，不会差。不会差？那有多好？他准备打破砂锅问到底，不过系统已经被问得不耐烦了。倒计时开始了，请在10秒后选择，否则系统自动帮你随机选择。9、8庆，我去，狗日的，我还没问完呢。那就我选放弃皇子身份。萧晨令人意外选择，当场萧母就落泪了，抹着眼泪说道：“什么？儿啊，你怎么就这么想不开呢？为什么不跟父亲相认呢？”萧晨故作委屈道：“没什么好认的，既然他把我生下来又丢下我不管，那就说明我对他一点都不重要，那还去认什么呢？”他知道乱世即将到来，要是选择承认皇子身份，那必定身不由己，将来的下场恐怕跟二弟相似。要知道，越是身份高贵，受到的约束就会越强，系统不可能任由自己发展，毕竟起点太高，没有限制是不行的。要是拒绝了，以系统的尿性，给自己的补偿绝对会让人意想不到。果然，在他拒绝了之后，萧母当即说道：“哎，那好吧，这2样你拿着。”没有任何犹豫，直接将2样物品拽在了手中。
此时母亲接着说道：“一样是皇族腰牌，你作为陛下的儿子，自然就是汉室宗亲，这一点谁都不能否认。这个腰牌可以让你在平时去官府的时候好办事一些。另外一个是建村令，你父皇说你可能不会跟他相认，这个可以让人拥有一方势力，也算是他对你的一点补偿。”萧晨激动的连道谢都忘记了，赶紧查看起两样物品：皇族腰牌、汉室宗亲身份腰牌。建村令，帝王级，此令牌全世界仅唯一一块，属性在建成领地后生成，超级属性加成，敬请期待。看完后，心中狂喜的他知道这两样东西意味着什么。身份腰牌虽然贵重，前期会是很好用的东西，不仅会是招募武将的利器，还会是官府巴结的对象，但是在后期诸侯争霸时，基本上就成为废品了。而帝王级的建村令才是他看中的，这东西还是全世界唯一一块，这意味着这是所有文明唯一的，那他就可以自建领地，对建成后的超级属性很是期待。只要有了它，立即就会在三国拥有了自己的大本营。他相信自己拥有这么一块最顶级的建村令，一定可以拥有一片自己的天地。因为他是重生者，虽然前世不是领主玩家，但这比其他玩家已经强出不止1000倍了。游戏里玩家们获得建村令的方式多种多样，可以家族赠予，可以怪物爆出，可以宝藏开出等等，但是大部分玩家得到的只是很普通的建村令，跟萧晨这没法比。就在此时，系统给萧晨发了信息：叮！身为汉室宗亲，有义务知道太平道的事情。因为当今圣上只知道玩乐淫乱后宫，朝中政务荒废已久，内侍、外戚、官员三方党争不断，太平道借机暗中迅猛发展，他们随时都有可能爆发叛乱，请去调查太平道，破坏他们的计划，揭露他们的阴谋。黄巾之乱吗？对啊，太平道刚刚被喜悦冲昏了头脑，看来该来的还是来了，看来不能留下来了。立马明之故问道：“娘亲，现在是哪一年了？”如今是光和7年。便说道：“娘亲，坏了！怎么了？我听说民间有妖道作乱，我要替父亲铲除祸害，我要先走了。”萧母不舍得道：“这孩子刚来就要走，朝廷的事情不是你能管的，你就不能多待一会儿吗？”娘亲，正事要紧，我要尽快查出真相来。唉，萧母看着萧晨消失在门口，虽然只是便宜母亲，但是这个母亲一直把萧晨当成了自己的孩子。看着萧晨刚回家就又要出去，他唯一能做的就是在门口翘首期盼着儿子归来。如今萧晨知道要查到太平道的消息，就要找出一个关键人物唐周。他没有经历过前世唐周是怎么叛变的，但是这一世一定要亲手将他揪出来。根据史料的信息，此时的唐周应该在朝廷内任职，不过朝廷内在职人员浩如烟海，怎么找呢？地狱世界里可不会轻易泄露一个 NPC 的真实信息，要是谁都可以知道，那游戏里的顶级 NPC 将整日得不到安宁。为了让每个历史上出名的 NPC 不让玩家发现，名将们全都不在出生地，无一例外全都外出游历去了，而且身份还是保密的。就算在偶然的情况下知道了对方的名字，还有 N 个同名同姓的 NPC 等着你。所以只要是玩家想要凭着历史上的记载是不可能找到名将的。萧晨也知道不能盲目的找，不过他不是有身份腰牌吗？是时候用到它了。他先是去传送镇旁的商店里花了10个铜币，买了一份洛阳内城地图。在地狱世界里，任何一座内城地图都是可以低价买到的，而野外是没有地图的，这需要玩家去开荒，或者去其他商人和玩家手里相互置换地图，又或者高价去买。萧晨很快在地图上找到洛阳城内负责人事记录的官禄衙门。这个官禄衙门地位非常的尴尬，职位太高的人家不鸟他，职位低的人也用不到他。像这种只是将官员记录在案的清水衙门，是京城最没地位的存在，里面唯一的官员是一位主簿。刚一进门就见到一位清瘦男子在悠闲地拿着鸡毛掸子扫着柜子上许久没有人打扫的灰尘。见到有陌生人进来，便不冷不热地招呼了一句：“你是谁？来官禄衙门什么事？”萧晨见他态度冷淡，直接拿出身份腰牌说道：“找人。”对方只是看了一眼那腰牌的身份，又看了一眼萧晨，便不再说什么。一个连衣服都不穿不起的二流子，肯定是隔了10几代的皇亲国戚。这腰牌对于这位主簿来说见多了，虽然他这个职位不怎么重要，但是大人物还是经常见的，没必要跟这种货色太热情。京城里面的皇亲国戚太多，平日里游手好闲惯了，这些人会经常拿着腰牌让他找人。来这里找人无非就是2件事，一个找钱，另外一个就是找人晦气，然后再要钱。他不想跟他们攀关系，也不会得罪他们，直接问道：“找谁？”那人叫唐周，具体职位不知道，不过应该在京城为官或者为吏。好的，你稍等一下。这一查，足足查了2个时辰，萧晨屁股都快坐麻了。这时主簿才从那巨量的柜子中走出来。这就是身份令牌的好处了，没有他自己别想这么快就得到唐周的消息。
找到了，唐州是直金吾元逢手下的一名宫外巡卫。好的，明白了。萧晨问完就走了。这种人没必要打什么招呼，注定了是陌路人。此时他总感觉自己还有事情没有做，左思右想下，拍了一下自己的脑袋。哎呀，怎么把转职给忘记了？10级出新手村后，就可以立马去城里找到转职官员进行职业登记。第13章贵族领主转职令。看了一眼自己的属性，人物萧晨，字范阳，等级13级，经验值600-4000，身份汉室宗亲，称号绝世色魔，声望邻里皆知310000，爵位无，官职无，维度属性统帅3，武力3，智力3，政治3，魅力99，灵魂10，根骨5，福缘5，自由属性点13，基础属性攻击力3，防御力0，攻速 0.5 秒每次，闪避 0.5 秒每次，消耗属性血量1300，耐力13%，体力13%，力量3%，精神力23%，饥饿度70100，技能瞬移，降雨术，功法无，装备星耀戒指，传说，坐骑白玉飞虎，属下无，兵种无，金钱10银90铜，物品皇族腰牌，帝王级剑村令，公式符。除了属性太差，其他都是现阶段玩家需要仰视的存在。魅力更是已经达到了顶峰，这已经是属性极限了，再也升不了了。自由属性暂时没有用掉，要等到合适的时候再进行分配。不过他的属性没办法跟唐州硬拼，去了也是送菜，想着还是要先去转职了再说。来到转职衙门，发现里面这些 NPC 正在无聊的唠着嗑。唉，你们说再这样下去，朝廷还会发我们俸禄吗？这一天都来不了几个人，不发俸禄的话，我们就去做点兼职，凭我们的本事还怕饿死？一见到有人进来，大家停止了说话，就像是见到了亲人一样，一时间全都围了过来，一个个热情的不得了。哈，小兄弟，你是来转职的吧？来选战士吧，将来你就能成为将军，可以冲锋陷阵，驰骋沙场，多威风啊！小兄弟别听他的，士兵那就是战场上的炮灰。你选我这个谋士吧，将来可以成为军师，运筹帷幄之中，决胜千里之外，多有成就感。小兄弟别听他胡扯，手无缚鸡之力的穷书生有什么好当的？没钱别选谋士，怕你将来后悔。你还是来跟我做游侠吧，那些只是小儿科，来我这里吧，我教你采花之术。千万别上当，他是江湖骗子，来给我学种田吧，只要你学成了，拥有万亩良田不是梦。一群人围挤拥堵着萧晨，看架势今天不做出选择，他是走不出去了。哎呀，你们别在我身上乱摸啊！此时萧晨看到自己特么的还光着上半身，女人动手动脚也就罢了，一群大男人对自己拉拉扯扯像什么样子？那啥都快被蹭秃噜皮了。地狱世界里面职业太多了，有战士、谋士、术士、游侠、非战斗类职业等。这还是刚刚转职，等到20级晋级后，职业就更多了。战士系就可以选择刀盾兵、枪兵、剑兵、斧兵、戟兵、骑兵、弓兵等各种兵器。谋士系可选择方士、祭酒、纵横士等。术士系可选择道士、风术士、和尚、驯兽师等。游侠可分为盗贼、剑客、拳师、刀客等。非战斗类职业有猎人、裁缝、厨师、舞娘、农民、矿工等等。而到了30级就又是一个分水岭了，各种职业又开始在原有的基础上分叉，职业也就越来越多。萧晨原本在20级的时候成为了剑客，30级的时候机缘巧合之下成了风雷剑传人，40级的时候又成了风雷剑掌门。反正到了后来，职业这种说法就越来越模糊，到最后会变成自己的一个身份。在被纠缠的快要出人命时，萧晨拿出了自己的身份腰牌。啊，贵人啊，贵不可言，快去叫大人过来。众人这才四散而去，不再像之前那般无礼。很快，一位身材枯瘦、面容苍老的老者拄着拐杖，颤颤巍巍地来到萧晨面前。没想到你竟然连衣服都没有，来，这身先拿去穿吧。我去！萧晨还以为他要说出什么惊天地泣鬼神的话语，没想到是送给自己衣服。拿来一看，不得了，这衣服虽然只加了一点防御，但是价格可不菲。丝绸长衫由蚕丝制作而成，贵族衣物。赶紧将衣服穿起来，说道：多谢老人家，我是要来转职的，不知道什么职业适合我。老人点点头，说道：这些职业都不适合你，你跟我来。哦。萧晨老老实实的跟在老人屁股后面，慢慢来到他的专属房间里。虽然舍弃了皇家身份，
但是这枚身份腰牌可就不是一个普通职业就能彰显出萧晨的尊贵的。老者在自己房间的抽屉里寻找了好一会儿，拿出一份转职令交给他，这个拿着吧，使用了之后你就有新的身份了。竟然没收钱，萧晨可不管其中的缘由，迅速接过来。果然是一枚特殊的职业领主转职令。这不仅是一枚领主转职令，而且还是贵族领主转职令。贵族领主转职令，土地面积额外增加1倍，不用缴额外多出土地的税。好东西啊！这也就是说，如果建村的时候建村令划作的土地是100亩的话，那他就能有200亩，而且有100亩不用缴税。这么好的东西，萧晨立即就给使用了。叮！您已成为一名初级领贵族主。这令牌好是好，不过对于属性加成没有任何作用。也就是说，在还没有使用建村令前，他只是用了一个寂寞。领主增加的从来就不是自身的属性。萧晨可不甘心，他来玩游戏除了要功成名就之外，还想着让自己的身体变得强大。前世的记忆可以帮他多拥有一个职业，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多谢老人家，我已经转职好了，那就先走了。老人点点头，看着萧晨离去的背影，脑海中若有所思。萧晨正要前去寻找唐周，可肚子已经饿得咕咕叫了。没办法，人是铁饭是钢，一顿不吃游戏仓立马会让玩家强制下线。这是基础营养液，属于改造身体的，跟填饱肚子没关系。就像是各种补品，但是补品不能当饭吃是一个道理。他还是识趣点，果断下机，发现有好几个未接来电，是猥琐胖打来的。嘟嘟嘟，您拨的电话无人接听，请稍后再拨。看来猥琐胖也进游戏了，挂断电话，看着满屋子的食物，选择困难症发作了。算了，还是吃平时最喜欢的方便面吧。萧晨泪流满面，那是他没得选择，零食他实在不喜欢。老练的将它泡好。5分钟后，饿得已经颤抖的手哆哆嗦嗦端起热乎乎的老师傅红烧高汤老坛酸菜汉饺牛肉面，啄了口老坛汤润润喉，咕咚咕咚，烫死我了，舌头差点被烫熟了。萧晨老老实实的放下了面，将盖子打开，又等了5分钟，咕咚咕咚，哈，爽，还是熟悉的味道，这酸爽才正宗。插了一勺方便面放进嘴里，不错，现在的温度刚刚好，只是面已经不够劲道了，没嚼几口，方便面便进了肚子。呼哧呼哧，扒拉几下后，碗里的方便面被干完了。意犹未尽的他习惯性的端起了碗，咕咚咕咚，碗里的汤水被他全都一口喝干，嗝，打出一个长长的饱嗝，算是喝饱了。第14章，寻找唐周。放下碗，立即进入了游戏舱里。此时的饥饿度来到了90，一般来讲，饥饿度到达50就应该吃饭了。如果降到0的话，生命都会出现危险。徒步来到皇宫城墙外，此时离皇宫城墙还隔着大老远。皇宫城墙是禁止任何人靠近的，他只能远远的目视着。此时站着的位置，萧晨可以看到城墙下巡逻的士兵，而这些人里面肯定会有一人是那唐周，只是哪位是呢？不断经过的士兵让他心中有了个大概。之前他没有见过唐周，没办法知道哪位才是。不过不知道没关系，有人知道就行。按照坐标地图来到了执金吾衙门，最高长官执金吾就是这些巡逻士兵的顶头上司。站住！官府重地，外人禁止入内。这位大哥，你看这是什么？萧晨笑嘻嘻地递出了身份腰牌，对方只是看了一眼，便冷冷地说道：对不起，就算你有皇室身份也没用，这里只让相关人员进入。虽然还是不让他进去，但是语气上温和了不少。这个执金吾衙门不仅职责非常重要，连朝廷官阶也是相当的高，地位相当于九卿。守卫不给腰牌持有者面子，再正常不过了。萧晨又问道：那怎么才算是相关人员呢？执金吾衙门在职人员或者举报者。这么说起来，我还真是需要见一下执金吾大人，我有重要的事情要向他举报，我要告发一人。对方正色道：你确定有事要举报？要是虚报案情，是要被关进大牢的。千真万确，萧晨斩钉截铁地说道。守卫看着他严肃的表情，相信了。这时候腰牌和魅力看上去没有用处，实则已经影响到对方了。如果要是一个普通人，就算他说的天花乱坠，就算说有人正在造反，他们也不会理会，反而会一刀将此人捅死。跟着守卫踏进了执金吾衙门的大门，走过长长的走廊，来到了最高长官门前。如今的执金吾是袁逢，老袁家的人，萧晨没打算跟他打交道，要不然说不定掏出点东西贿赂贿赂。报！袁大人，有人说有重要的事情需要举报。袁逢挥手让守卫下去，一见是一个没见过的陌生人，冰冷地问道：你有什么事？萧晨先是递出了身份腰牌，看他神色缓和了不少，才开始说道：执金吾大人，我发现了太平道的人正混迹在我们宫外巡卫的队伍里。袁逢若无其事的道：
太平道的人有什么关系？他们一直与人为善，这没什么问题。你就是说这是吗？那你可以走了。唐周没找到钱，他怎么肯离去？继续道：大人，我有他们反叛朝廷的证据。反叛朝廷？袁逢1000个不相信这话，恐吓道：你可不能胡乱污蔑人，乱说的话我立即就将你抓去坐牢。虽然你是皇家的人，大人放心，你只要告诉我哪位是唐周，我就能找到证据。好。说罢就找了一人，吩咐道：你去跟他走一趟，告诉他哪位是唐周。正所谓小鬼难缠，阎王好见。袁逢是不敢明着拒绝，表面功夫还需要做的，便等着看好戏。他可不相信太平道的人会举兵造反。袁逢的下手乖乖地将萧晨带到了皇宫外的某处偏僻的一个角落，暗中指着一位脸色有颗大痣的人说道：那人就是唐周。说完，系统提示音响了，叮，您接受了揭露太平道叛乱任务，限时3天，成功获得奖励诸葛氏线索，失败惩罚关进大牢7天。倒计时开始。这可吓了萧晨一跳，这任务还有时间限制，不过还好，肯定可以完成这个任务，因为在论坛上看过这个任务的关键信息。但是这个诸葛家族肯定就是诸葛亮直系家族无疑了，只不过能不能招到就要看他自己的本事了。虽然因为直到10年后都没有发现有谁招募到了诸葛亮，不过他的兄弟诸葛均却被玩家招募了。他知道游戏中招募顶级人才的难度，可只要有线索，自己肯定会尽力去做的。要是能够得到诸葛亮就最好，其次诸葛瑾也不错，实在不行诸葛均也能接受。还有3天时间，萧晨不急，静静地等着唐周交接班的时候才开始一路跟着他。作为新人的他没有任何手段，只能一路上鬼鬼祟祟隐藏自己的行踪，生怕被对方发现。从刚刚一路跟踪唐周的情况看，他家应该住在贫民区这一边，这样看来唐周并不是什么富贵人家。当他跟到一个拐角后，发现对方进去了，只能萧晨赶紧过去，可是这时人突然消失了。糟糕，跟丢了。萧晨不死心，继续沿着这条胡同进去。这条胡同看上去不长，前面就有一个岔路口，可能那唐周就从那个岔路口出去的。萧晨3步并作2步，急忙快速跑去。正当他要拐出这条胡同时，跟人撞了一个满怀。此人不是别人，正是他一直跟踪着的唐周。意外吗？唐周满脸阴笑地看着他。既然被发现了，萧晨便心生一计，直言道：哈，巧啊，你就是唐周吧？刚刚我跟了你一路了，你跟着我做什么？我们好像不认识吧？以前是不认识，现在不就认识了吗？我见你面熟，特地来跟你相认。我不认识你，你认错人了。唐周立马否认了。怎么会不认识呢？你难道不认识大贤良师吗？你怎么会知道他的？唐周紧紧盯着萧晨，要是他说错了，立马就会要了萧晨的命。因为是大贤良师派我来的，这是萧晨刚刚想好的理由。他派你来有什么事吗？大贤良师说计划有变，起义之事改日再议。唐周一见对方既然知道起义的事，不敢怠慢，立即低声道：暗号，你的大志是假的。萧晨说出了暗号，这就是他从论坛上看来的关键信息。走，我们回家说，这里不安全。萧晨心中暗笑，看来这个暗号是对了。不多时，二人来到了唐周家中。房子很小，就只有一个小房间，这小房子可能都是他租来的。随便看了一眼就看清了他家中的情况，家里很简陋，只有一些简单的家具，就再无其他的了。刚一进屋，唐周急忙问道：大贤良师怎么说的？你先把那封信给我，我要把它拿回去。你要信干什么？唐周怀疑道：我是大贤良师特地派来跟你传授机密的，那封信必须由我销毁。唐周问道：大贤良师对你怎么说的？他说时间推后1个月，他又找到了几支义军，到时候再一起举旗推翻刘家皇朝。萧晨知道原本张角准备了36路反汉大军一起造反，所以他轻松地找到了切入点。可是我怎么相信你？有大贤良师的文书吗？文书？当然是没有的。有那玩意还用来找你吗？大贤良师是对我口述的，这是绝对机密，不能用书信传达。唐周想着对方已经说出了暗号，没有任何犹豫，俯身便从被褥下面拿出了一封信件，交给了萧晨。信封上写着大贤良师张角亲笔信。随手打开了信封一看，果然是张角给他的密谋叛乱的信件，立即放进了戒指里，对唐周说道：没错，就是这封信。此时唐周笑了，笑容很怪异，而后冷冷的道：呵呵呵，你果然是假的。第15章抓唐周出城。说完抽出匕首对着萧晨就是一刀。此时手无缚鸡之力的萧晨哪里会是他的对手，当场被秒复活。这次的复活点就在洛阳城的传送阵这里，如果没有什么特殊情况，
新手村是回不去了。这是他出了新手村后的处女卦，等级变成了12级，各项属性下降了一点。刚得到的那条丝绸长衫爆了出来，自己现在又要开始裸奔了。不应该啊，是哪里搞错了呢？思索了片刻后，便拿出了刚刚得到的信件一看，里面的字迹消失不见了。果然游戏中的任务没这么简单，可能是刚才自己说的太直白，让唐周产生了警惕，也可能自己随口胡编的话被他识破了。不过既然找到了人还有他的家，按照前世的记忆，那就多的是办法。于是再次来到了他的家中，发现此时唐周人已经不在了。看着上锁的门，凭萧晨这点属性，他自己是没办法打开的。不过为什么一定要走门呢？这么大一个窗户，破窗而入不就行了吗？伸手捅破了那层油纸，利索地爬了进去。看见自己那条爆出来的丝绸长衫还在床上，随手就拿来重新穿上，然后开始了翻箱倒柜。只是这里实在没什么地方好找的，找来找去都没有。萧晨甚至把被褥都拆了也没找到。既然家里没有，那这密信肯定是在他的身上无疑了。随后立即退出了他家，思索着怎么从他身上得到密信。强肯定是不行的，自己没这个能力。骗对方没这么傻 ，pass 掉。偷自己肯定也不行，不过自己不行不代表别人不行。萧晨立即把主意打到了转职衙门的那些教员身上，于是很快就再次来到转职衙门。一见到是刚刚那个少年去而复返，众人没有原来那么热情了。倒不是因为他此时穿上了衣服，他们知道萧晨肯定不是来转职的，也就没他们什么事。各位，不知道哪位会偷窃技能？萧晨冷不丁地说出这话，在场的众人都愣了一下。此时从里面走出一位猥琐男，笑呵呵的道：贵人，你想学偷窃吗？不过你不是转职了吗？我不是想学偷窃技能，我是想让你帮我去偷点东西。猥琐男连忙摆手道：这可不行，我是朝廷公职人员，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情呢？萧晨笑道：教员，我可不是让你去干坏事，我是想让你去帮朝廷抓坏人，给你一个立功的机会。反正你也没事做，你就直说吧，你干不干？萧晨拿捏死了对方的心理，给他立功机会，对方要是能拒绝才怪了。你说的是真的？以我的身份会跟你开玩笑吗？萧晨相当认真地对他说道。好，那走吧。要偷谁的？跟我来，我来告诉你。二人再次来到皇城外，再三确认了唐周。唐周并没有跑走，他之所以有恃无恐，不仅因为萧晨是玩家，最重要的是捉贼捉赃，自己又没有被抓住把柄，谁又能奈何得了他？等到下午对方再次交接下班后，二人悄悄跟了上去。唐周回家必须要穿过那条繁华的街道，那个时候就是下手的好机会。二人不紧不慢地跟着，很快唐周就来到了热闹的洛阳主干街道上。穿行在川流不息的人流中时，唐周跟往日一样穿梭在熙熙攘攘的人群中，看着时不时有漂亮的少妇从他身边经过，心中不免有些骚动。突然他感觉下身一凉，好像失去了什么东西，便停下四下打量，并没有发现任何异样，这才继续朝着家中走去。洛阳城的某个角落里，萧晨正跟教员窃窃私语着。教员，怎么样了？到手了吗？你放心，我出马还不给你手到擒来。你看这是什么？教员很得意地拿出了一样物品来。刚刚还满心期待的萧晨脸色一下就变了，用鄙视的眼神看着他，没想到对方有这个爱好。教员就这？怎么？教员见萧晨语气有样，看了一眼自己拿出来的东西，瞬间表情凝固了，手中的蟹库迎风飘荡，慌忙把蟹库里面藏着的信件拿了出来，尴尬地说道：哈，是这个，刚刚情急之下就全都偷来了，我先声明，我真的没有收集这玩意的爱好。萧晨给了一个信你才有鬼的眼神，暗道要离这家伙远点，要不然自己的可能也要被偷。拿过信件一看，果然这回是真的了。对，就是这封信，走，我带你去立功。教员慌不迭跟上了萧晨的脚步，二人快跑着来到了执金吾衙门。执金吾大人，找到太平道要造反的证据了。这封信还是这位教员从他身上搜出来的。萧晨这是为了提高这封信来历的可信度，才让教员一起来。袁逢眼神转向了这位教员，教员立即点头道：大人，千真万确，这封信确实是我从那人身上拿到的。来人啊，立即捉拿唐周。这封信里的内容无非就是太平道什么时候集体起义，信中还提到让唐周联系好宫内的风须一起发动政变。抓唐周，萧晨就不去凑热闹了，不过要是斩首，他就很有兴趣了。大人，我可以观看行刑吗？随你，地点就在菜市口，到时候百姓们都会来看的。不过你们先别离去，先认人，等到他招供后，我带你们去刑场看杀头。官府的效率很高，不过个把时辰，唐周就被押过来了。
是他吗？是。二人立即点头。唐周看到萧晨的那一刻吓坏了，惊恐的道：你到底是人是鬼？你不是死了吗？不等萧晨回答，唐周已经被押到牢里开始行刑。二人听不到里面的动静，不过可以想象唐周那撕声裂肺的叫声。这时袁逢过来道：不出意外的话，明天就能判决了。明天5时我们去菜市口。二人退出了执金吾衙门，看今天天色也晚了，自己的饥饿度又不足了，干脆先下线吃个饭。回到县时，看了一眼方便面，还是算了，他可受不了顿顿吃方便面，随便拿了一袋面包就啃了起来，顺手又拿了一罐旺仔牛奶，边吃边看着这些食物发愁，这些东西自己要吃到什么时候啊？这要是过期了，可就可惜了。他恨不得去游戏里把这零食给卖了，可惜他没这个时间。吃完后，迅速进入了游戏。至于那猥琐胖的未接电话，就不打了，对方肯定是打不通的。于是给他语音留言，让他出了新手村再来联系自己，又把自己的游戏名字跟他说了。游戏仓有一个好处是人在里面精神都是半睡眠状态，除了要下线吃饭，人在里面就没有睡觉这个说法，所以他可以几乎24小时在线玩游戏。夜晚在城里也没事情， NPC 都睡觉去了，也获得不到什么任务，索性去城内的商店里买上野外必备物品，出城去了。第16章精英野猪青铜。这次萧晨把新手村里所有得到的钱统统给花光，买了一把攻加2的匕首。可别看只是攻击加2，这已经是他能装备上最好的武器了，因为他的力量只有2，至于其他铠甲是不可能穿得上的，还有带属性的首饰就不是现在的他能够买得起的。又去买了一本野怪的名录，这东西的用途是只要发现等级比他高10级以内的野兽，就会自动被识别，这点小钱还是很有必要的，免得费脑。另外还买了红药、体力药、小铲子、蜡烛、单人帐篷等一些野外打怪必备之物。萧晨选择洛阳东门出城，他知道前世这里野怪比较多，单只比较弱，但都是群居动物，以他的经验，只要小心点，就不会被野怪群攻。哈哈，这下爽了，没人来抢经验。四下观瞧，不远处就发现了几只野兔。他现在的人物属性也只能欺负1级的野兔了。野兔普通，等级1，生命值20，攻击2，防御0，技能后腿蹬。野兔属于食草类野怪，只要不攻击它，就不会主动攻击。野兔属性太差，萧晨原本都不想杀它，但是如今自己的小老虎才1级，先给它升级点击，起码能打得动其他怪。拿上匕首，朝着可爱的小兔兔刺去，精准命中了野兔的弱点。负8，弱点。前世经过千锤百炼的战斗技巧，如今出手攻击弱点已经成了本能，只是没有将只有属性点加上，自己这攻击力不提也罢。负2，弱点。小老虎也本能的打出了弱点攻击，一人一宠配合一次干掉了野兔1半的血量。野兔还想用后腿去蹬，萧晨稍微一个侧身就躲了过去，接着一轮弱点攻击，成功带走了野兔。叮，等级差距相差10级，获得经验减少，获得经验值1点。叮，请为角色和宠物分配经验值，100%给宠物。于是小老虎多了1点经验，这种小野怪只是为他送经验的，杀了眼前这10来只野兔，萧晨就失去了杀他的兴趣，而死去的野兔全被戒指给自动吸了进去，这可省了萧晨好多力气。顺便给小老虎喂了几只兔子，别让它饿得降中程度。把这小片的清空了以后，发现这里长了10几株普通的药材，拿出小铲子一通挖掘后，将它们收入了囊中，这可都是钱呀，一点都不能浪费。叮，恭喜您学会了基本技能采集。挖了10颗药草后，学会了采集。基本技能在游戏里是相当容易学会的，只不过后期晋级会很难。走了数百米，来到了另外一个野怪区。小野鹿普通，等级2，生命值40，攻击2，防御0，技能顶撞。没有二话，继续开干。挥起匕首，又是弱点攻击。负8，弱点。负2，弱点。小野鹿受到攻击后，第一反应就是反击，本能的将头一拱，被萧晨轻松躲开。负8，弱点。负2，弱点。双方的攻击速度差不多，每次攻击后就会遭到小野鹿反击，只是小野鹿永远都攻击不到他们。2秒后，一只小野鹿挂掉了，获得经验值4点。一人一兽飞快跑到了一头小野鹿旁边，又是2秒，获得经验值4点。2分钟后，叮！恭喜您的宠物白玉飞虎等级达到2级，每升1级维度属性加1。目前宠物每个属性还只能加1点，等到10级进阶之后就好了。升到2级后，白玉飞虎的攻击升级到了2，对于打怪速度没有提升，依然需要2秒才能杀死一只小野鹿，但2级后经验值变成了200。5分钟后，
白玉飞虎的等级来到了3级，攻击变成3了，经验值需要300。好在杀怪速度提高了不少，只需要 1.5 秒就可以杀一只。这里的小野鹿比较多，给他的感觉就是杀之不尽，这就是一个人练级没有抢怪的好处。6分钟、12分钟、20分钟、2个小时，叮咚！您成功连续1万次闪避怪物攻击，恭喜你领悟了技能闪避。叮咚！全服公告，恭喜3国玩家萧晨第一个领悟出战斗技能，奖励技能暴击。叮咚！恭喜玩家全服公告1次，获得声望1000点。玩家们已经被萧晨给播报妈了，一天连续4次全服通告，这还是人吗？又一次引起了不大不小的议论。不过世界频道早就被他关闭了，所以也看不到玩家在议论什么。对于萧晨来讲，这只不过是在他自己的预料之中的事情。前世虽然有人领悟出了一个技能，但那是在很久以后了。现如今玩家别说躲避了，稍微厉害一点的野怪都不一定能击中。前世他也领悟了一些功法，不过第一次被人抢先了，没机会获得额外的技能。但是这次不同了，这个第一被他轻松拿下。闪避，提高躲避对手攻击的几率 ，B 级。暴击，每次击中目标必然伤害加倍 ，S 级。自己领悟的技能远不如系统奖励好，干得漂亮。领悟的技能非常的一般，所以等阶一定不会很好。前世很多玩了1年的人，为了领悟这些技能，都会找很弱的怪物去做对手，所以系统早就想好到了其中的 bug。这种技能领悟后，也只是提高了几率，而不像 S 级暴击的伤害加倍。这样一来，萧晨对这些小野鹿一次伤害就变成了16，而白玉飞虎的等级也达到了10级，攻击力到达了10点，血量变成了2000。现在杀小野鹿已经非常不划算了，萧晨立即开始深入。10分钟后，叮！您发现了野猪灵？我去，野猪可不像小野鹿这么温顺了，只要一只被攻击，就会引来其他几只的围攻。不远处已经可以看见正在啃食草根的野猪了。野猪普通，等级8，生命值400，攻击8，防御3，技能獠牙挑。看见它的属性，萧晨笑了。现在白玉飞虎的防御已经达到10了，野猪就算使出吃奶的力气，也攻不破白玉飞虎，最多被强制一点伤害。看着眼前一群10几只野猪，萧晨命令白玉飞虎直接冲杀进去，他自己也紧随其后。作为防御力只有1点的萧晨，他可不敢独自面对这么多猪。白玉飞虎牢牢吸引住了所有火力，以他2000的血量搞定他们还是不在话下的。-14，弱点-1 ，miss -1 miss -4，弱点暴击-14，弱点-4，弱点暴击。野猪不断的在用自己的獠牙摩擦着白玉飞虎，白玉飞虎也在用自己的牙齿撕咬着对方，萧晨则在一旁偷偷的补刀。双方头上的血量不停的升起，只是萧晨的伤害已经比白玉飞虎差太多了。说来也奇怪，以萧晨福元武的加成，连续杀了2个小时，到现在竟然连一样物品都没有爆。今天他的人品不能说差，只能说运气都被白玉飞虎弹用光了。萧晨跟着白玉飞虎合力杀一头，野猪虽然皮厚，好在速度慢，他们可以攻击2轮，却只能被反击1次。11秒后，一头野猪倒地了，获得经验值40点。22秒后，又一头野猪倒地。5分钟后，解决了这群野猪，白玉飞虎血量减少了300点。萧晨依次给他为了3粒初级补血丹，把血量给加满，依然没有掉任何物品。就在杀完这群野猪后，不远处看见了一头落单的大野猪。精英野猪青铜，等级8，生命值4000，攻击18，防御6，技能冲击。哈！白玉飞虎晋级的机会来了。第17章，白玉飞虎晋级青铜级，只要杀了这货，再让白玉飞虎吞了后，就有几率晋级成功。看到了精英野猪的攻击属性后，慢慢在盘算着战斗赢面。他是拿这只精英野猪没办法了。白玉飞虎每次弱点攻击后，可以伤害到对方8点血，而精英野猪也能伤害白玉飞虎8血。白玉飞虎攻击速度是对方的2倍，如果没有意外的话，最后白玉飞虎可以残血胜出。考虑好后，萧晨命令白玉飞虎冲上去，瞬间双方战斗在了一起。两兽没有任何花招，全都是实打实的近身厮杀。白玉飞虎跳上野猪背，趴在宽大的后背上不停地撕咬着，野猪则是不停地用自己的獠牙拱着身体上方的白玉飞虎。-8，-8，-8，尖锐的虎齿不停地撕咬着精英野猪。受到伤害的精英野猪没有坐以待毙，极力甩着他那庞大的身躯，猛的一下便把趴在他身上的白玉飞虎给甩下来。精英野猪趁着白玉飞虎从地上爬起，立足未稳之际，立即朝着白玉飞虎猛冲过去。白玉飞虎虽然还很弱小，但是凭着自己的本能，猛地用力一蹬，
直接闪避掉了野猪的攻击，而他又趁机趴在了野猪的背上继续撕咬。紧接着又是被精英野猪从背上甩了下来，精英野猪再次对白玉飞虎发起冲击。随着精英野猪攻击再一次落空，白玉飞虎再一次跳上了野猪背。很快，这一幕便不停地反复重演着。这样的情形跟萧晨的估计有些偏差，不愧是传说级别的宠物，果然自己以前的宠物跟他没法相比，连攻击都可以轻巧的躲避。半个小时后，被白玉飞虎折磨的精英野猪已经奄奄一息了，而白玉飞虎的血量还剩下大半。虽然不能100%成功躲避，可还是躲掉了大部分的攻击，这已经很厉害了。毕竟白玉飞虎如今还这么弱小，才堪堪白板级别，现在不仅是越级，而且还是越阶战斗。白玉飞虎来到精英野猪面前，一口咬向野猪的喉咙，将它彻底杀死，获得经验值400点。叮！恭喜您的宠物白玉飞虎等级达到11级，每升1级维度属性+1。萧晨示意白玉飞虎将眼前的猎物吃掉，白玉飞虎没有犹豫，立即趴下身子啃食起来。经过了这段时间的全力搏斗，它已经饿坏了，一块块大肉被撕咬下来，吞进了肚子。随着它慢慢吃下精英野猪肉，身躯也慢慢的变大，此时体型已经大了好几圈，从原来猫咪大小变成了中华田园犬这般大。说来真有些神奇，小老虎居然可以吃掉比它大几10倍的野猪，也没见它吃撑了。可能今天又开始时来运转了。等到精英野猪被吃成一副骨架时，白玉飞虎光芒大盛，全身闪耀着青铜色的金属光泽，光芒照耀着整个黑暗的大地，被照耀之处尽显青铜色。大树、野草全都像是穿上了一层青铜铠甲，就像一尊尊古朴的青铜雕像一般。要不是微风时不时吹过，让小草摇曳，还真会让人产生穿越时空的错觉。光芒足足持续了10秒钟，系统提示来了。叮！宠物白玉飞虎从普通晋级为青铜，属性翻倍。宠物白玉飞虎，等级11，经验值3424,000，类型飞行类坐骑，20级后可乘骑，40级后可空乘。品阶青铜，每10级提升1个品阶，极限传说。资质7，基础属性攻击力22，防御力22，攻速0.45秒每次，闪避0.45秒每次。消耗属性血量4400，耐力22%，体力22%，力量22%，精神力32%，饥饿度100-100。五行风，技能咆哮。介绍：平时可与主人共同作战，飞行和成为坐骑时不可攻击，达到传说级后不受此限制。忠诚100，这下爽了，每升1级可以提升2点属性了。不过经验值却比普通时多了1倍，这都是在预料之中的事情。不过这也意味着以后升级更难了。另外还多了一个咆哮技能，咆哮震慑10米以内对自身品阶以下野兽和不如自身等级的玩家有效，效果失神1秒钟，冷却时间1分钟。查看完毕，又探查了附近之后，发现了一颗小麦，收集到了30粒小麦种子。这是萧晨在前世养成的好习惯，只要杀死一头普通级以上的野兽，他都会探查一番，基本上都可以找到好东西。心满意足的萧晨看了一下时间，现在不过才夜里12点，时间还早。继续深入，现在普通野猪已经经受不住白玉飞虎攻击了，数爪后秒杀一头，经验升得飞快。几分钟后，白玉飞虎升级到了12级，萧晨将经验值比例设置成了1比1。此时他们的等级持平，升级需要的经验值一样又多，而宠物的等级是不允许超过主人的，便调整了回来。别看萧晨属性不咋地，他的职业好歹也是隐藏职业，他和白玉飞虎的需要升级的经验值可都是同级别玩家的2倍。时间不断的过去，一人一兽等级升级到了16级，他们现在都需要7000点经验值才能升级，而玩家只需要一半。这样看来，普通玩家提升1级只需要他们1/4的时间。不过却算漏了一点，玩家们的战斗力可远不如白玉飞虎。另外，再从战斗技巧上来说，玩家们几乎等于0，所以真实的升级速度反而是他们远快于如今的玩家。不知不觉间，已经来到了早上8点，差不多可以回去了。今天还有重要的事情要办呢。他们早就不再杀野猪了，刚刚杀了一群普通的16级森林狼，正要去寻找其他野兽，没想到看到前方有个人，看样子不像是玩家。这人穿着极为朴素，一身亚麻衣，身上挂着一个竹篓子，看样子像是一个农民，正趴在草丛边一动不动。这么早就出来了，这人在干什么？上大号？一般只要在野外遇到这种情况，往往就是一个隐藏任务，萧晨肯定不会错过。悄悄摸到了农民身边，朝着他的目光看去，前方一头硕大的散发着金属光泽的老鼠正在啃食着一颗果子。嗨，老兄，在看老鼠呀？哎呀，
吓了我一跳，你谁啊？冷不丁的听到萧晨的话，差点被吓出病来的农民开口说道：哈，我是来这里杀野怪的，需要帮忙吗？能不能帮我杀了那只老鼠？我杀不了它。萧晨看了一下老鼠的属性，巨型仓鼠，黑铁，等级10，生命值4000，攻击30，防御10，技能暴怒撕咬。自己刚刚晋级的白玉飞虎可以轻松解决，于是微笑着说道：帮你杀了他，你能得到什么？农民诧异的看了一眼萧晨，没想到对方知道了什么，他也不做隐瞒说道：你看到嘴里吃的了吗？萧晨点点头说道：你是想去老鼠窝里找东西是吧？这下农民就更加惊讶了，吃惊的看着萧晨。萧晨笑道：那里有什么东西？一种稀有果实，它也可以当做种子，那可以分我一些吗？萧晨之所以跟他商量，但是不仅仅只是要这些种子而已，当然是想要对方这个人了。这可不行，里面有多少还不知道呢，这可是我以后发财的希望。萧晨试探的道：我可以不要里面的东西，不过你可以去我的领地上种植吗？你能给我多少土地？没想到随便试探一下，对方根本没拒绝，想来这是他的99魅力起了作用。你想要多少我就给多少。真的？那当然，要是我骗了你，你随时可以回去嘛。不过你要等我几天。好的，要是你帮我杀了这只老鼠，我就跟你去。接下来就看我的吧。白玉飞虎上。第18章高级农民认主。白玉飞虎扑向了跟他体型差不多的巨型仓鼠身上，一番撕咬下来，巨型仓鼠血量狂翔着。-44，-44。被惹怒的巨型仓鼠没有逃跑，回头疯狂撕咬着白玉飞虎，不过他那牙齿没办法咬破白玉飞虎的防御。-1，miss。-1，见对方破不了自己的防御，立即放弃了躲避。巨型仓鼠被白玉飞虎死死抱住，就是一通输出。悲催的巨型仓鼠可能还没意识到自己很快就会被杀死，依然奋不顾身地反击着。他的血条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下降着，愚蠢的巨型仓鼠从始至终都没想过要跑。数分钟后，仓鼠血量归零。咦，有装备。萧晨看到仓鼠死后爆出了几样东西，不过瞬间就被戒指吸走了。立即打开戒指，眼中亮起了金光，看到里面有一颗生命精华，还有一个护腕。生命精华可是好东西，它可是游戏跟现实世界同步的关键。低级生命精华可以同步游戏中1/1000的实力。黑铁级的野兽可以爆出低级生命精华，这运气已经很不错了。蚊子再小也是肉，萧晨拿出来就一口吞下。随着低级生命精华入口，一股熟悉的能量席卷全身，仿佛全身的细胞都开始燃烧。体内的灼热让萧晨全身通红，燥热的他很希望此时要是有一条小河就好了，可以下水减轻身上的燥热。不过让身体难受的灼热感很快消失了，整个人又恢复了正常。这是那股能量被身体完全吸收了。森林护腕，黑铁，部位手部，防御+5，力量+5，要求等级10级。黑铁装备放在刚开服时已经算是顶级装备了，这要是拿去拍卖的话，估计1万联邦信用币都有人拍走。美滋滋的将护腕戴在了手上，又给白玉飞虎人扔了一颗初级补血丹。年轻人，你太厉害了，能不能再帮我一个忙？什么忙？另外一边还有厉害的老鼠。还有老鼠？农民点点头说道：你稍等一下，我先去把他的洞给掏了。看着农民来到一个只能容纳一人身躯的洞口，慢慢钻了进去，很快就从里面掏出了几颗果实。叮！您和高级农民王二牛亲密度达到5。此时农民高兴，萧晨也高兴，看来他们的亲密度还可以继续增加。农民笑道：运气不错，有5颗栗子。萧晨笑问道：你这是什么品种的栗子？看起来品相很好啊。这是玉面青，栗子中的极品，吃了以后可以永久增加气血。啊，这可是好东西啊，能够增加多点气血。农民口中的气血就是血量的意思，可以增加2点血量。哈，那可是好东西啊，不要吃了，留着种起来吧。萧晨从农民手中接过来一看，玉面青，极品栗子，可增加2点血量，限服50颗。果然是有数量限制的，不过只要是永久增加属性的物品，一定是好东西。要知道这时候大家的等级和血量还都很低，这玩意必定是能卖上好价的。看完后又还给了农民，农民马上又招呼萧晨说道：你跟我来。王二牛在离这里不远处找到了另外一只巨型仓鼠，萧晨又让白玉飞虎花了点时间搞定了它。叮！您和高级农民王二牛亲密度达到10。不错不错，这次又拿到了5颗，可以再帮我个忙吗？
好，萧晨觉得今日一定可以拿下这位高级农民王二牛了。一连杀了20只巨型仓鼠，萧晨又得到了一颗低级生命精华，当场又服用了。另外还得到了一只森林护腕，凑齐了一对。叮！您和高级农民王二牛亲密度达到100。此时只见王二牛当场跪倒在地，高声说道：“小的王二牛，今日被您的实力所折服，请主公收留。”萧晨笑着扶起他，顺便看了一下人物信息：姓名王二牛，职业高级农民，技能高级种植树，能力能够种植高级以下粮食作物，种植中级以下蔬菜，种植低级水果，种植低级草药，可以培养徒弟。忠诚度100。游戏里的生活类职业 NPC 分为初级、中级、高级、专家、大师、宗师、掌门，达到掌门就可以开宗立派了。这时立马笑呵呵地对他说道：“你把今天得到的玉面青交给我，等我建村后，我再把它们给你。留在你那里我不放心，这东西太贵重，放在你那里就是害了你。”在萧晨的谆谆教导后，王二牛心甘情愿地从竹篓子里拿出所有100颗玉面青，利索地将它们收进戒指中后，对着王二牛说道：“你跟着我回去吧。”是主公。萧晨接着又试探着问道：“家里还有其他人吗？”没有了，就我一个人。哦，那就走吧。他微微有些遗憾，还想多诱拐些人来，对方却是孤身一人。等到此事结束，再一看时间已经很迟了，要是再不回去的话，可就赶不上菜市口行刑了。立即带着他们往城内赶去。一路上白玉飞虎不停地扑杀着想要攻击他们的野兽。当他们杀到城外时，萧晨和白玉飞虎的等级来到了18级。萧晨先是检查了一下昨晚的收获：小野鹿呈301，野猪呈1142，森林野狼呈2387，巨型仓鼠、黑铁呈20，玉面青呈100，纸屑草呈300，百草鹿呈1047，鸡冠草呈2170，小麦种子呈30。杀了一晚上的怪就是爽，没人抢怪，没人包场，他可以自由自在的刷怪、挖药材。昨夜刚开始还需要萧晨帮忙一起杀怪，可是到了后来就变成了白玉飞虎杀怪，他专心挖草药。还别说，经过了一个晚上的挖掘，采集数已达到了2级，这样就可以挖掘2级的草药了。急赶慢赶总算是在袁逢开始行刑之前来到了菜市场。满头大汗的萧晨见袁逢已经在审判台前站好了，一个瞬移来到了他的身边。袁逢惊奇地说道：“咦，你是怎么出现的？”萧晨打着马虎眼说道：“哈，执金吾大人，这是一个小小的障眼法，不要在意这些细节。”袁逢没有计较说道：“好，太监要开始宣读圣旨了。”说完，一位宫里的小黄门出列，拿出圣旨威严的高声宣读道：“奉天承运皇帝诏曰，中常侍封虚勾结太平道，预谋造反，罪该万死，斩立决。”钦此。虽然这是明朝出现的，但是圣旨的格式跟这个相差不大，因为这个流传最广，所以书中的圣旨就用这个。圣旨一出，菜市口这些人乌泱乌泱的跪倒一片，噤若寒蝉的听着小黄门宣读完圣旨。萧晨纳闷，为什么只是封虚被砍头，唐周却不在列？难道那里有什么隐情吗？只是这事已经告一段落了，他也无从查起，就算查到了也没什么意义。此时穿着一身囚服的封虚被羁押到刑场上，跪在刽子手面前。萧晨看不见对方的面容，对方就这样低着头跪着。袁逢高喊道：“行刑！”咔嚓，一颗人头滚落，封虚当场被一分两半。此时就在他的尸体旁边还爆出了一颗熟悉的物品。还莫等刽子手有什么动作，萧晨再次一个瞬移将那物品捡起，来不及查看，立即塞到了自己的嘴里吞了下去。你！袁逢怒道：“嘿嘿，生命精华，而且这颗生命精华还是高级的，这让他的同步实力提升到了1/10。这种好事可不常有，他特地赶过来就是为了拿到这颗生命精华。”第19章，空手套白狼。对于袁逢的愤怒，萧晨并不担心，他可是汉室宗亲，当今天子的儿子，拿了一颗生命精华算什么？自己又没有劫法场。转身笑嘻嘻地对袁逢说道：“哈哈，袁大人，不好意思啊，我这是情不自禁哈。”哼，看在你是第一次的份上就算了。袁逢冷哼着，这要是一般人的话，他早就拿人了。大人，这封虚身上的东西哪里去了？如果朝廷不要的话，可以给我。萧晨恬不知耻地笑问道。在京城这种腰牌，袁逢见多了，对于这个不知道哪来的陌生人，并没有仔细去看腰牌，还以为对方只是一个普通的皇亲国戚。他先是愣了一下，随后不怀好意地说道：“你真的要？”萧晨见他这是想给的意思，立马伸手说道：“要啊，给我为什么不要？”“好，这可是你说的。来人啊，把这位贵人拉进宫去阉了，然后把封虚留下的东西给他。”
啥？算了算了，我不要了。听到这话一溜烟的跑了，这要是真的进宫，可就悲剧了。叮！恭喜您成功找出太平道叛乱的消息，任务提前完成，获得奖励诸葛氏线索加倍。时间才刚刚过去了1天，任务就完成了。要不是有身份腰牌和前世的记忆，这个任务肯定没办法完成的。想到这里，他不由自主地摸了摸身上的腰牌，心中想着自己花300万买了这个小超市，还真是买值了。叮！诸葛氏是琅琊的望族，现居住在琅琊阳都县。叮！诸葛家族有一位青年才俊，名叫诸葛圭，字君贡。早年在泰山郡做郡丞，如今在乡下大牛村养病，坐标542368.36574.65。有了坐标就表示这个人物就肯定住在这里。不过诸葛圭这个人名有些陌生啊。萧晨立即切换了游戏画面，上网查看了一下历史人物，这一查不得了，直呼牛皮。这并不是因为诸葛圭自身有多牛，而是他的2个超级牛掰的儿子，一位是东吴重臣诸葛瑾，另外一位是3国顶级大牛诸葛亮。我操！我操！我操！此时萧晨心中万马奔腾，此刻的心情就像是一个穷光蛋突然间中了1亿彩票，再激动也不为过。他只恨平时小说看得少，只能用我操表示自己激动的心情。现在既然知道了他们的坐标，那就得赶紧去了，免得去迟了多生事端。可是自己现在没钱了，所有的钱都花出去了，连路费都没有。此刻他只有储物戒指中的物品，要卖掉吗？一想还是算了，这些东西建村后还有大用。找自己刚认识的老妈要吗？再次否决了。要一次路费是没问题的，可系统不可能让它变成提款机，自己还会用到很多钱，还得想其他办法。萧晨脑子一转，想到了前世某个玩家的借钱大法。他从 NPC 那里借了好多钱，而且无偿用了好久，这样的机会自己怎么能错过？立马掉头来到了京城最大的当铺，当全家当铺。这个当铺老板可是出了名的黑心，无论什么东西，只要经过他的手，都会被压榨得干净。前世许多很精明的玩家都被坑过，就更别说老实本分的土著们了。为此差点就让人家打死，好在京城的治安尚可，官兵及时赶到，才让他捡回了一条命。不过被坑的玩家可不会善罢甘休，既然官府不为他们伸张正义，那他们天天在他家的当铺门口拉横幅，导致当铺生意一落千丈。老板这才不得不把贪了玩家们的钱给吐出来，此事才作罢。唉，这世道不景气啊，门庭冷落车马稀，这生意可一天比一天差啊。咦，年轻人，你是要当什么东西吗？当铺老板不停地在感叹自家店里生意越来越差时，冷不丁看到门口有人朝自己这里打量，赶紧热情地把萧晨拉了进去。小伙子，你是来当东西的吧？快快拿出来让我看看，我一定给你一个好价钱。老板，你可真是料事如神啊，我没说你就知道我是来当东西的。萧晨调侃道。瞧你这话说的，你来我这里不是来当东西，难道还是来赎东西的？只要在我这里当过的人，从来就没有拿回。当铺老板差点就说漏了，赶紧闭上了嘴。啥？没什么。你来要当什么呢？你看看这个。萧晨伸出手中的储物戒指，让当铺老板看了一眼。下一刻，当铺老板眼睛都瞪圆了，下意识脱口出道：什么？你怎么会有这么好的东西？这东西很好吗？萧晨故作无知道。知道自己又说错话的当铺老板心理素质超级的好，立即脸色一阵，咳嗽一声，淡定的说道：嗨，是我看错了，其实这个东西也就一般般，如果你要当的话，我给你10金币，当期7天，利息1成，7天后变成死当。什么？这可是我的传家宝，才10金币。算了，我不当了。说完转身做事就要走人。当铺老板哪肯让萧晨走掉，立即拉住萧晨说道：小伙子，别急啊，要是不行的话，我给你20金币。见萧晨对此无动于衷，当铺老板再次咬牙改口道：100金币，不能再多了。100金币，也就是相当于100万联邦信用币。这是拿自己当乞丐来打发啊，看来前世说他黑心，还真没冤枉他。给了他一个白眼，道：1万金币，少一个子都不行。当铺老板当场就跳起来骂道：小小年纪心别太黑，你是来当东西的，不是来赚钱的。萧晨笑道：老板，我这个东西1万金币并不多，你继续听着，我还没说完呢。好，你说。我可以和你签订契约，我以这枚戒指做抵押1万金币，我承诺10天后还你1倍返还，1个月之后还你，我10倍返还。当铺老板轻蔑的一笑道：年轻人，你这是在玩文字游戏啊，要是新手说不定就被你骗过去了，可惜你遇到的是我，我看还是改吧。萧晨脸色一紧道：改成什么？要知道在游戏里契约是被系统约束的，
要是违背契约，轻者双倍处罚，重者注销账号，还要负担法律责任。这枚星耀戒指抵押1万金币，10天内还我，返还双倍金额；1个月之内还我，返还10倍金额。看来还是没有办法骗过这个老狐狸。不过以前试的经验，还钱太容易了。官方的兑换比例是1信用币兑换1铜币，可前世在没有游戏币和联邦信用币正式开通兑换前，最高时兑换比例一度达到了100信用币兑换1铜币。只要在开通前先换出来100亿信用币，等到开通后再兑换回金币，这样还钱后自己还能赚90亿，这比买彩票可好赚多了。不过这个开通时间是绝对保密的，作为过来人萧晨知道还有29天就可以公开兑换了。行，不过这戒指不能压在你这里，我自己要用。如果我还不了，这戒指就是你的了。好，那一言为定，我们签订契约吧。当铺老板为了这10倍的报酬，还是决定赌一把。很快，系统自动生成了一份契约。叮，恭喜你获得1万金币，请按照契约精神，在规定的时间内把相应的金额还给当铺。叮，经检测，您的星耀戒指已绑定，如果合约不能履行，星耀戒指自动解除绑定，是否同意？同意。萧晨很自信地同意了，他是不可能让自己失去戒指的。2人签字后，契约生效，双方各取所需，萧晨得到了1万金币。签完字的当铺老板脸上多了无数条褶子，洋溢着情不自禁的笑容，仿佛已经拿到了那10万金币似的。路边一些看热闹的人看到萧晨如此的不明智举动，都为这个年轻人惋惜。唉，小年纪就疯了，真是可惜了呀。小兄弟，你不会是想去赌博翻本吧？我劝你赶紧收手，10赌9输啊。小伙子，你快求求老板，让你们的契约作废吧。你要是还不了，你会被老板逼死的。去，滚一边去！我跟这个前途无量的小伙子合作，你们多什么嘴？萧晨对这些人的好意报之一笑，消失在了这条大街上。第20章，风沙太大，迷了眼睛。有了这么多钱后，决定稍微迟点再去找诸葛一家。身怀巨富的他，心中可不只想着兑换信用币那点出息，他要先把在洛阳的金矿挖了再走。带着一虎一农民再次来到了转职衙门，众人依旧在无聊的闲聊着。此时看见萧晨来了，一个个礼貌的笑着跟他招呼。因为萧晨这个游戏第一人，让他们的转职衙门在朝廷里好好露了一次脸，被点名褒奖了一番。来到了上次那位老者门口，之所以来这里，是因为从上次的事情来看，这位老者应该是这里的主事人。老人感觉有人站在门口，便抬头瞄了一眼，看见有人朝自己傻笑，眯着老花眼仔细辨认，原来是贵人来了，赶紧起身问道：贵人，你来我这里还有事吗？萧晨没有跟他废话，来到他的面前，把手按在桌子上，霸气十足地说道：老人家，我要买了这里，你开个价吧。什么？你要买了这里？小伙子，你是不是哪里想不开了？朝廷每天都在花钱养着我们，你还要买下这里？跟我说说你到底是怎么想的。萧晨可不会告诉他们，过几天后这里就会人满为患，会变成一座金山银山，会变成朝廷重要的钱财来源地。我没有想不开，我就是有钱，就是想要买下这里。老人家依然在劝导萧晨不要想不开，说道：小伙子，这里真没想得这么好，现在这里冷冷清清，一个人都没有。你想赚钱还是找其他地方吧。谢谢你的好意，老人家，我就想要买这里，对于钱我不在乎。唉，那我明天再告诉你吧，我要禀告朝廷，这事我可不能做主。行，那我明天再来。萧晨转身离开了转职衙门，来到了一家洛阳最大的客栈，刚进屋就开始霸气地站在门口高喊道：我要买了这里，开个价吧。滚远点，少给我装什么大尾巴狼，这里不卖。装逼失败，萧晨被掌柜用笤帚给打了出来。看来私人产业是动不了了，那就只能打朝廷的主意了。还有哪里可以买呢？驿站，这个不行，这个涉及到军队。拍卖行，还没开通。竞技场，这个可以。在游戏中，竞技场是比较神奇的存在。竞技场里可以决斗，也可以看别人决斗。不过这个竞技场却不可以用来开设赌博进行敛财，除非官方竞技比赛，那就有转播分成了。玩家们如果在外面决斗死亡，是会掉级掉装备的，但是这里不会。他们可以相约友谊赛，也可以赌上自己的东西。一次决斗的费用是10铜币，等开通兑换后，这个价格就显得不那么贵了，反而还很划算。旁人进来看比赛的费用是1铜币，相当的便宜。里面不仅可以单挑，也可以群殴，只要给钱，统统都可以。竞技场的好处是，它可以生成一个个独立的副本空间，里面可以容纳无数人进行决斗。前期来这里的对决单挑的玩家相对来讲不会很多，但是慢慢的随着游戏的深入，玩家们的矛盾也越来越多，那这里的用武之地就来了。另外一个作用就是加快技能的熟练度，这也是玩家们对于竞技场趋之若鹜的一个重要原因。
反正买下这里，后期绝对会大赚特赚。越想越美，当即就决定买下竞技场，一跑到那里。原本里面的负责人还不想搭理他，萧晨亮出了身份腰牌后，立即客气的道：“贵人，请问您来这里是来找谁决斗的吗？”什么眼神啊？你觉得我是会和我的老虎决斗呢，还是和这位农民伯伯决斗呢？竞技场负责人看着如狗般大小的白玉飞虎，怎么也害怕不起来，笑道：“贵人，你这只老虎不会是黄狗画起来的吧？好可爱啊！”说完就要动手去摸白玉飞虎的屁股。嗷呜！白玉飞虎怎么会容得下有人在自己面前放肆，狂吼起来，吓得他赶紧跳开。白玉飞虎吼完，高傲地瞪着此人，好像在说：“我也有尊严的好吗？老虎不发威，你还想玩我是吗？”萧晨赶紧让白玉飞虎退下，现在可不是他威风的时候，又安抚对方道：“别怕，他不吃人的。”尼玛！听到萧晨的话后，吓得竞技场负责人又连连后退了几步。贵人，你就别玩我了，你说你来这里是干嘛的？对方求饶道。萧晨很随意的说道：“也没什么大事，就是想要买了这里。”啥？我耳朵不好，你再说一遍。竞技场负责人连忙挖了几下耳屎，生怕自己听错了。萧晨双眼直视他，一字一句说道：“我说我要买了这里，你开个价吧。”对不起啊，贵人，我做不了主，这事我要上报朝廷。行，明天我来找你。不等对方回话，又退出了竞技场。接下去实在想不到去买什么好了，不过现成的没有，那就去买空地好。以后不管是转卖还是转租，都是一笔好买卖。要是建成工会驻地，也是非常值钱的。于是用了整整1天1夜的时间，把整个洛阳城的2条南北主干道逛了下。至于其他地方，实在没时间，这洛阳城太大了，还选了好几块地，就是不知道自己的钱够不够。买地这事倒不用上报朝廷这么麻烦，去衙门里就可以认购。不过此事不急，先去把昨天的事情搞定。来到转职衙门，还莫等萧晨开口，老头就说道：“不好意思啊，贵人，朝廷不卖。”啊？你是不是没表达清楚啊？你放心，老夫虽然老了，但是脑子还是很清楚的。哦。得到答复的萧晨有些遗憾，来到竞技场后，得到的答复却是一样的。可他却越想越不是滋味，这2个地方他一定要拿下，不过朝廷不卖，这可怎么办呢？不知不觉间来到了自己的这个便宜母亲家，狠狠地拍了一下自己的脑袋道：“哎呀，我怎么把我亲爱的母亲给忘记了？”看见萧母还在门口等着他，萧晨亲热的道：“娘亲，你怎么还在门口站着呀？这里风大，小心风沙迷了眼睛。”萧母抚摸着萧晨的后脑勺，慈祥的说道：“儿啊，这时候哪里来的风沙啊？我站在门口一直在等你，就怕你跟以前一样跟我不辞而别。这些年为娘等你等得好辛苦，每日都会站在门口盼望着你回来，一直等到天黑才回屋。这次总算等到你了，为娘好怕你会再次离开啊。”看着对方平和的说着最感人的话，此时萧晨的眼泪已经在眼眶里打转，仿佛看到了失踪的妈妈，和眼前这位母亲一样，每次都在自己假期结束后早早的等在门口盼着他回来。原本只是想抱着利用一番的心态，此时情不自禁的喊了一声：“娘亲！”萧母听见了自己的孩子这么动容，欣慰的抱住了萧晨，答应道：“哎，娘亲在呢。”顷刻间，萧晨眼泪滚滚而下。这一刻，他想到了自己的生母，以前不知道母亲对自己的爱，总觉得那是理所当然的。这一刻，萧晨把她当成了自己真正的亲人。这么久没见到自己的父母，本能的想要找回失去的亲人。虽然才刚接触，但是对方给自己的感觉很真实。眼前这个系统母亲，不正是自己寄托感情的人吗？这一刻，萧晨决定必须带着她一起离开这里。好孩子，不哭。萧母轻轻地拍着萧晨的后背。娘亲，孩儿没哭，只是风沙太大，迷了眼睛。第21章，刘洪爱子遭雷劈。萧母神情落寞又不舍地说道：“儿啊，你老实说，你过来是不是跟为娘道别的？”萧晨内心感动，摇头道：“娘亲，我再也不会离开你了，就算要走，我也会带着你一起走的。”没想到儿子这次竟然不是跟他道别。萧母转忧为喜道：“好儿子，有你这句话，娘就满足了。既然不是道别，那就是一定有事情找娘亲吧。”萧晨老脸一红，不好意思地说道：“娘亲，是有那么一件小事情，想要麻烦您。”萧母慈祥地看着他道：“说吧，儿子大了，需要娘亲了，娘很高兴为你办点事。”萧晨有些为难，毕竟他不知道他母亲愿不愿意这样做，犹豫着开口道：“娘亲，你能不能去宫里找我父皇，让他卖一些官府的地给我？”萧母没有任何犹豫，点头道：“买地啊，没事，这个包在娘的身上。”他有些错愕，没想到母亲毫不犹豫就答应了。
继续说道：“杨青，不止空地，还有转制衙门和竞技场。哦，你要买那2个没什么用的地方干什么？杨青，这2个地方以后会有大用的。儿啊，既然你这么看好他们，那我明天去皇宫一趟，求你父皇让你买下那些地方。多谢娘亲。娘亲，要不您还是现在去吧，忙完京城里的事，我打算带您去其他地方，不知道您会不会跟我去？”说这话，萧晨是真心实意的，感激对方给他的关爱，想把对方当成自己真正的母亲看待。儿啊，娘老了，你去哪里娘就去哪里。好嘞，那我就在这里等你。吧嗒吧嗒吧嗒，木屐踩踏着汉白玉石板，发出清脆的声音，不多时停在了北宫合欢殿门口。妇人恭恭敬敬跪在了高高的门槛外面等候接见。里面一位太监朝内侍高声宣道：“启禀陛下，萧夫人前来。”太监尖锐的声音引来了一位美人的不满：“哟，陛下是那狐狸精来了吗？爱妃，都这么多年了，你还吃醋啊？朕去就来，看看他想要说什么。”美人一条白嫩的大腿挂在了半躺着的刘红身上，说道：“那他是不是说什么你都答应？”刘红一手轻抚着美人大腿，笑道：“爱妃乖，朕这还不是不知道他想要说什么吗？毕竟他生了朕的子嗣，我要是不去，有些说不过去。”美人气愤地收回了白嫩的大腿，佯装不高兴道：“是，陛下，那你去吧。不过可不能再跟他有什么关系了。”我知道了，我连你都应付不过来，怎么还有空找他？好了，别生气了，我为你准备了好东西。说完，刘红就前往殿外。一位小太监端着一个盘子过来，跪在地上说道：“娘娘请用膳。”女人名叫何莲，是如今汉灵帝刘弘的女人，也是交房店的主人。她原本的出身是在一位屠夫之家，天生美貌，被刘弘看上。因为家中并非书香门第，从小没接受贤良淑德教育的缘故，致使生性善妒。她就是因为容不下其他女人，萧夫人才会被她设计陷害，最后被赶出宫外。刘弘一见皇后应允，便高兴地踩着那虚浮的脚步，屁颠屁颠地朝着殿外走去。萧母听见殿内传来声响，便知道是刘弘来了，赶紧躬身道：“陛下。”刘弘忙将他扶起，看着萧夫人的脸庞有些发呆，半晌才说道：“你脸上多了一些皱纹了。”萧母眼睛看地，不敢直视当今圣上。这么多年来，自己的夫君没来看过自己一次，她不敢记恨刘弘，但是他们的感情早已断绝，唯一的关联就是他们的孩子。萧母淡淡的说道：“陛下，这次来不是因为我，是因为我们的孩子。”刘弘没有计较萧母的无礼，关切的问道：“我们的孩儿还好吗？”“他很好，如今他已经长大成人了。”刘弘盯着眼前多年没见过的女人，神情冷淡，心中有些失落。他知道对方一定是在怪罪他，便问道：“那他为何不来宫里见我？”“陛下，他从小在外面生活习惯了，不适合宫内的生活。”“哦。”从刘弘的声音中可以听出语气有些落寞。“不知道这次进宫找我有什么事吗？”萧母再次说道：“陛下，是因为孩子的事。”刘弘有些紧张，毕竟是孩子的生父，生怕自己的儿子受到委屈，赶紧说道：“哦，他怎么了？”萧母眼神略带骄傲，稍稍提高了嗓音：“如今孩子长大了，他想要有一番作为。”刘弘一听是儿子有出息了，高兴地说道：“这是好事啊，他想做什么就让他做好了。”萧母故作为难道：“可是陛下，他看上了朝廷的东西。”刘弘心中不喜是不可能的，他的儿子终于有求于他了，便期盼地问道：“啊，什么东西？能给的我全给。”“陛下，他要转制衙门和竞技场。”一听此话，刘弘迷茫了，不过他依旧问道：“啊，他要那些干什么？”民女不知道，他要这些东西，应该就有他的道理。可是那个他们……刘弘有些欲言又止。“陛下，民女自从被赶出宫后，就再也没有来找过陛下，这次是第一次求陛下，也是最后一次。民女发誓，以后再也不来麻烦陛下了。”“你……”看着眼前的人，刘弘不忍拒绝，可是这事不是完全由他做主的。萧母再次恳求道：“陛下，难道你就真的忍心拒绝从来没有要求过你的孩儿吗？这真是第一次，也是唯一一次，因为儿子他说要带我离开京城。”刘弘一惊说道：“什么？你们要走？去哪里？”“我不知道，儿子说的，他要去哪我就跟他去哪儿。”“唉，那好吧。”刘弘算是答应了，不过此时他脸上神情复杂，有些许欣慰，又有些许担心，又补充了一句道：“不过不是白送，需要钱买。陛下要多少钱？”萧母问道，想着自己出钱把它买下来，应该几千金币吧。啊！此话一出，萧母无力地坐在了地上，这么多钱，他就算倾尽家财也没办法买到。刘弘叹了一口气道：“不要怪我，这已经是我能做的极限了。”话音刚落，一道闪电劈在了合欢殿屋顶之上，顿时一块巨木被劈断，
砸落在一名宫女身上，当场被砸死，顿时合欢殿内乱作一团。刘宏惨笑道：“你看到了吧，这是上天在惩罚我。萧母见陛下宁愿得罪上苍，也要帮助他们母子，当年他心中留下的怨念，此刻也烟消云散了。多谢陛下为我们母子所做的一切，民女先走了。”刘宏有些不舍得挽留道：“不多留一会儿吗？”“不了，民女是不祥之人，免得为陛下带来更多的天罚。”唉，刘宏又叹了一口气，看着以前爱人的背影渐渐离他而去，他是多么的不舍，可是自己也是身不由己啊。无力的回到合欢殿内，心情很是糟糕。再看看何皇后，好像很快乐的样子。萧母为萧晨带来了好消息，而萧晨也来到了转职衙门。老人家，现在能买了吧？老人笑道：“贵人果然贵不可言，转职衙门需要3000金币。”叮，是否花费3000金币购买转职衙门？买。身上自动被扣除了3000金币。叮，您获得转职衙门的归属权，请查收。打开专职衙门的界面，可以看到里面有40位教员，每个月的工资要付出1金币。至于获利吗？很少，只有1点原住民的晋级费用，这个月才进账了1银币。唉，忍忍吧，还有几天就能赚钱了。萧晨有些不忍直视。老人这时开口道：“贵人，既然你买下了这里，就把我们的工资给先付了吧。”啊，朝廷还没给你们工资吗？上个月的还没给啊。哦，要多少钱？这么多人，总共1金币。好吧好吧，给你。萧晨让他拿钱去给大家发工资，这也是为了给员工知道一下他们有了新老板。对于这个新来的老板，大家都没有什么意见，在他们的心里估计也是觉得这是朝廷放弃他们了，因为他们确实没什么用。第22章洛阳买地，大牛村诸葛龟。搞定了转职衙门，竞技场就更加简单了，依然付了3000金币，拿到了归属权。这里的工资花费就更少了，就一个人在负责竞技场的运营，其他都是玩家自己去前台操作。这样还剩下约3999金币，这些钱还可以购买一些地皮。地皮已经看好了，就在3个城门门口。这里地皮便宜，但是便宜就不代表不好，将来这些地方可是玩家们最喜欢的地段，因为进出城方便。由于洛阳城过大，所以大家都尽量住在靠近城门的地方。而如今靠近城门这里还有大量的空地，萧晨想要吃下一部分。这是归洛阳令管，又跑去找他，在地图上圈了几块地后问道：“大人，这么多地要多少钱？”贵人需要6000金币。什么？这么贵？贵人，这里是洛阳，可不是其他小县城可以比的，要是钱不够，那就算了吧。这里原本是属于非卖品，要不是官家吩咐了，谁也别想私下里买下来。那行吧，我要刚才一半的地。丁，请用红线画出你要的地块。萧晨又用虚拟的红笔圈出了3块空地，比刚才足足少了1半的面积。丁，这3块空地需要支付3000金币，请问是否支付？是。这笔钱一经划出，他的口袋里就只剩下999金币了。接下去还有很多用钱的地方，萧晨决定到此为止。丁，您获得3块空地的归属权，请问是否现在开始建设？是。您需要建设什么？玩家驻地、药店、客栈、酒馆，每块地块全都建成一样的。萧晨之所以要建这几个建筑，那是因为他们最容易满足开店的条件。好的，这是规划图，请查看后确定。一张鸟瞰图展现在眼前，整个空地图纸呈现正方形，玩家驻地占据了1半的面积。药店、客栈、酒馆开在主干道上，其中客栈又占剩下的1半，酒馆又比药店大好几倍，而玩家驻地就建在背面的辅道上。这个设计非常的合理，萧晨没有做任何改变，便点了确定。丁，每块空地需要建筑费300金币，一共900金币，请支付。支付了这900金币，就剩下99金币了。原本还想着留下1000金币兑换联邦信用币，现在好了，又没了。丁，已经开始建设，7天后建成。请问是否需要雇佣人员？对，看来这99金币也留不住了。需要。丁，因您身份特殊，您可以选择掌柜、小二、厨师，只有3个职业选择，可惜了，没有制药师。说来也不奇怪，制药师可是稀缺资源，一般人还真得不到。掌柜12位，小二先来24位，厨师6位。好的，每月需要支付1金币，请做好每月预算。还好不是现在就需要支出，这样一来店铺就不用管了，自己只需要把货进过来就搞定了。至于货源也不用担心，自己不是有玩家驻地吗？只要到时候跟他们达成协议，货源就会每天送上门。现在每家店1个掌柜，小二2位，厨师2位，人员算是都配置好了。先看看，等生意好了继续招人。忙完这些，也是时候去狼牙了。回到家，带上家里所有人出发。好在家里
算上萧晨的农民，一共也才6人，可见萧母平日里过得还是很节俭的。萧晨知道这次要大出血了，进行各州之间的传送费，一人需要1金币，这可是相当贵的。要是舍不得这个钱，可以徒步去，不过没人会这么做的。游戏里的传送费用为：州和州传送1人1金币，州内郡和郡之间的传送是10银币，郡内县和县传送是1银币，县内县城和玩家的城镇传送需要50铜币。这价格可以说非常的坑人，但是谁让游戏公司是这么设定的呢？玩家们只能屈服。花费了7金币，白玉飞虎也需要费用，由洛阳传送到了徐州的治县下邳城，再花费了70银币来到了琅琊国的治县琅琊县城，接着继续花钱传送到了阳都县，最后用2个银币租了2辆马车去往诸葛龟所在的大牛村，向着坐标542368.36574.65出发。小亮亮，我来了。马车一坐就是1天1夜，萧晨中途还下线吃了好几顿泡面。在车上人坐着分不清东南西北，还好有小地图，上面显示的线路是一直向南，这让萧晨大概有了一个位置概念。等到众人坐到四肢发麻的时候，总算是到达了大牛村。大牛村3个歪歪斜斜的大红字写在了一块陈旧的牌匾上。不过今天大牛村里的气氛显得格外的丧，村里路边没有小孩的嬉闹，没有妇女们的闲聊，没有大人追逐着小孩抽打的景象，看起来村中有些压抑。马车继续朝着坐标点行进，萧晨渐渐看到一大户人家，家里挂满了白色的绸子，门口唢呐手在吹奏着悲伤的乐曲，像是在诉说着不舍和悲痛。萧晨已经预感到自己今天的目的地就是眼前的人家。果然，马车慢慢停在了他们家的门口。众人下了马车，一个个全都是懵逼的状态。小主人这是带他们来奔丧的吗？难道这里是他这么多年以来的家？所有人全带着问号。此时从里面出来了一位中年男子，脸上的悲伤掩盖不了多日没睡的倦意，面对众人张口发出沙哑的声音道：请问你们找谁？众人满头雾水，又齐齐看向了萧晨，仿佛是在说，你都不认识，带我们来这里干嘛？萧晨笑道：请问诸葛龟、诸葛均共在吗？请问你是？对方一脸警觉看着萧晨，并没有回答萧晨的话。萧晨不慌不忙拿出了系统给的信件，交给了对方。接过信件看完后，对方以不可思议的眼光看向萧晨，拱手说道：在下就是诸葛龟，这些年身体不好，一直在大牛村养病，没想到近日夫人先一步离我而去，不能远迎，还请见谅。没想到小兄弟范阳竟然可以让朝廷知道了太平道的反叛之心，在下心生敬意。听到对方带着口音说小兄弟范阳，萧晨一副便秘的表情，不吐不快，却又不能打断他。原本是要留几位在家中住宿的，可是你们也看见了我家发生的事情，这几日恐怕无法招待各位，还请见谅。萧晨赶紧摆手道：无妨无妨，君共兄只管自己去忙，如果有事情需要帮忙，请尽管吩咐。那我先去把我的家人安顿下来。好的，你去吧。收服诸葛亮是一个长期艰苦的工程，萧晨决定在这里找一个合适的地方建村再说。第23章，荣耀小村超级加成。出了大牛村，发现村子是沿着大河而建，而且非常临近大河。当萧晨来到大河旁，才知道了这条是什么河。叮，您发现了沂水。在前世，如果不知道自己所在的大概位置，玩家们就会用一个非常不错的方法，那就是去网上找三国各州的地图，通过自己已知的信息去比对如今所在的位置，虽然不大准确，但是可以大概判断出来自己周边有什么天然的屏障。现在萧晨也是如此做的。他发现阳都县的南面有2条河交叉在一起，形成了一个夹角，这位置看起来还行。而且经过了1天的南下，他现在的位置好像离交叉口不远了。众人沿着沂水继续南下，走了大概1个小时，终于走到了这个夹角地带。2条大河形成了一个大概30度的夹角，右边是沂水，左边这条河叫浅河，可这河一点都不浅，反而还很深。这里位置虽然不是最好的，但是为了诸葛亮，萧晨还是决定拼一把。两面环水是最好的屏障，剩下需要防守的位置就只剩下北方一面了。不过北方这面是一马平川的大平原，有些不好防御。萧晨没有马上把建村令拿出来，他要先丈量一下自己需要多大的领地，接着开始重新迈步往回走，一直走到了半个小时才停下，想要把南面那些土地全都占为己有，自己只要守住北面，那这些面积就足够自己发展成镇了。这样一来，离大牛村也就只有半个小时的路程了，自己可以随时随地的去诸葛家提升亲密度。下定决心后，从戒指中拿出了建村令，看着这枚金灿灿的全世界唯一的帝王级建村令，萧晨对他抱有极大的期望。只见他快速下蹲，猛地挥动手臂，将建村令狠狠地插进了地里。叮！是否使用建村令在这里建村？是。恭喜村长萧晨，请为你的村子取名荣耀。
这是萧晨想了很久才想到的名字，在取名字上他承认实在没有什么天赋，好在名字不影响实力。丁，经检测，您的建村令属于帝王级。丁，您为贵族领主，村庄面积翻倍。丁，您的帝王级建村令让您的村庄面积再翻倍。丁，您的帝王级建村令让您的村庄附近资源翻倍。丁，您的帝王级建村令让您的村庄流民召唤所需物资减半。丁，您的帝王级建村令让在您村中出生的村民资质提升1级。丁，您的荣耀村拥有唯一能力，改变地形，可以在村子前方10里处随意改变地形。丁，在您的荣耀村晋级到小镇后，会再次拥有一个唯一能力。我操！我操！我操操操！读书少的萧晨内心再次无比激动，自己这是要起飞的节奏啊！他前世不是领主玩家，也没有自己的村子，原本还担心防守问题，现在既然可以改变地形，那他还有什么好怕的？再加上还有这么多加成，这足以抵消自己因为财力不足而相对于那些顶级工作室有人有钱的劣势。那些顶级工作室一开始进入新手村时，他们的优势还不能体现出来，因为在新手村里面，工作室的成员基本上都是被打散在各个新手村，不会让玩家形成一股势力，除非有土豪砸钱让玩家为自己刷经验。而当他们出了新手村后，才会被随机分配到各个县城里，又经过几天时间积攒到足够的钱后，才会传送到他们约定好的地点，从而形成自己的势力。如今萧晨最少可以有好几天的时间安心发展，而不用担心被追上。只要他的荣耀村成为天下第一村，那优势就可以进一步拉开，就很有可能凭借自己一个人和对方顶级工作室相媲美。就在此时，他的视线又变成了鸟瞰图。丁，请开始改变地形。萧晨俯瞰过去，下方在自己村子北方10里外的地平原上，显示着一条长达数里、宽达4里的绿色地带。他可以在这条绿色带上任意改变地形，这便是最牛逼的地图编辑器。这数里的长度刚好在2条大河之间。萧晨先是再把中间抬高成山峰，顿时大地隆隆，强烈的震动让大地两侧塌陷下去，外侧的河水瞬间涌入，形成了2道天然的护城河。等到山峰最高处达100米时，萧晨这才停手。这也是能提升的最高高度了，山体宽度则达到了2里，两侧护城河深不可测，但是宽度各自达到了300米。萧晨又把山下200米宽的地方改造得很平整，最后就是出口了。此时的大牛村刚好就在这里的右前方不远，萧晨果断把出口开在了最右方。他在大山底下开出了一道口子，形成了一条宽只有10米的洞口，然后再把水面上方拉出一条宽10米的天然的石桥，这样两边的通道就打通了。萧晨非常满意，要是山外的人从远处看来，根本就不会发现山后还有另一个天地。设置好地形后，只见建村令散作漫天星光，幻化成一片虚无。丁，恭喜荣耀村成立，将来有机会成为天下第一村，请村长尽快建设荣耀村，使它成为真正的天下第一村。他还有24小时的时间来建设自己的村子，24小时后会迎来一次考验，考验通过后才会正式为天下第一村。等到虚无过后，眼前重新凝聚，此时出现了一间简陋的小木屋，村长行政处。小木屋的周围还用栅栏围起了一个大圈，大圈的开口处挂着一个牌匾，写着荣耀小村。牌匾旁边还有一个告示栏，它可以作为宣传村庄的窗口，也可以写上交易信息。等到升到高级后，它会变成一个真正的交易中心。栅栏里面还有个流民出生点，然后就没有然后了。宽阔的栅栏里面就只有这些东西。萧晨走进那座木屋，一个大大的屏幕显示着村里的各种信息。荣耀小村，称号无，领主萧晨，属性村庄面积乘4，领地外方圆10里内资源翻倍，流民召唤所需物资减半，村民资质提升1级。附属村01，特产无，资源区无，守护兽无，护村队无，村房无，可建设面积40亩，可开垦面积400亩。领地建筑村长行政处，告示栏，流民出生点。领地之时100-100，金钱0，物资无，人口0500。第24章强大的村子属性，请问是否需要用物资兑换村民？需要，请选择村民工种：管家、农民、渔民、矿工、伐木工、工人、建筑工、特殊人才。管家，兑换管家需要击杀的野兽等级之和达到200级，因领地属性流民召唤所需物资减半，只需要100级。太好了，不过我要用黑铁级的来兑换。说完，从戒指里扣出了10只黑铁级的巨型仓鼠。丁，因您的村子属性为村民资质提升1级，恭喜您获得专家及管家1位。
一个村子只能兑换一位管家，所以萧晨尽可能兑换高级的管家，以后要是替换也可以，但是只能从其他村子里换来。此时在刘明出生典里，地上五芒星闪耀，瞬间出现了一位中年男子，迅速来到萧晨面前，恭敬地说道：“主公，属下流氓前来报道。”萧晨立即将他的信息看了一遍，姓名流氓，职业专家级管家，技能口吐莲花、珠算、九章算术、管理、统筹规划，能力能够合理安排每一位村民的每日工作，擅长探听信息，有一定的生意头脑，可以跟商人进行讨价还价，对领地内不合理之处会提出自己的建议，会安抚村民，提升他们的忠诚度。忠诚度60，这绝对属于全能级人才，村里就需要这样的人。萧晨笑盈盈地对他说道：“你来的正好，现在村里正好缺像你这样的人才。多谢主公夸奖，不知道有句话我当说不当说。”萧晨非常喜欢他这样子，应该是发现自己领地内有什么不合理的地方了，立即道：“你有话尽管讲，我不是那种小肚鸡肠的人，你的合理建议我都会采纳的。”管家拱手道：“主公，我觉得你不应该把时间浪费在我身上，现在村里这么缺人，你应该立即去召唤各种人才，要是没有物资的话，你应该现在就出门去杀怪了。”我汗，原本想要跟他套近乎，没想到被数落了一番，不过这样的性格他喜欢。好的，好的，我们现在要召唤什么工种比较合理？毕竟不是熟悉的职业，不可能比管家还专业。萧晨立即不耻下问着：“主公，您物资不多的话，就先选农民和伐木工。我们需要伐木工去砍伐木材，让建筑工去搭建房子，农民们去采集食物。等下大家肚子饿了需要食物，房子是晚上供大家住的。”我明白，我这就去招人。兑换农民需要击杀的野兽等级加起来达到20级，因领地属性流民召唤所需物资减半，只需要10级。好的，用50头10级野猪兑换50人。叮！因您的村子属性为村民资质提升1级，恭喜您获得中级农民50位，中级农民比初级农民效率翻倍。叮！兑换伐木工需要击杀的野兽等级加起来达到20级，因领地属性流民召唤所需物资减半，只需要10级。好的，用50头10级野猪兑换50人。叮！因您的村子属性为村民资质提升1级，恭喜您获得中级伐木工50位，中级伐木工比初级伐木工效率翻倍。随着萧晨的兑换流民典礼，不断的出现各种中级人才，农民、渔民、矿工、伐木工、工人、建筑工，每次都是兑换50人。戒指里野猪的数量也不断的在减少着，不过最后还剩下2000多的野猪。流民点不会一直存在，因为它的存在并不合理，但是游戏公司前期为了领主玩家能够顺利招到各种人才而特地准备的。随着游戏的深入，只要领主玩家村子晋升到镇，那这个流民点就会被取消。一旁的管家已经看傻了，这是什么情况？为什么主公可以兑换这么多的人，也没见主公身上藏着什么呀？再说了，这么多的物资身上也藏不下。想着想着，朝着萧晨的菊花看去。他见再不阻止主公，还会继续兑换村民，赶紧说道：“主公，够了够了，先这样吧。我们还没去查看附近的资源怎么样呢。要是召唤出来太多的人，住房和食物又满足不了的话，他们会离我们而去的。”萧晨笑道：“好的，你先去安排吧。”二人一同出了屋子，管家去安排大家去做事，而萧晨就去看管家怎么安排的。目前我们还没有足够的种子，农民们就去采集果子或者抓捕田间的小动物，现在马上出发。说完，50位农民开始陆陆续续往外走。不过此时管家愣了一下，马上道：“等下，我发现你们是中级农民了，那你们如果发现食物的种子也收集起来，还有把食物的来源地都标注起来，回来的时候分享到村里的地图上。”吩咐完，农民们就又开始往外走了。转头就对萧晨说道：“主公，你到底用多少东西兑换了这么多的中级人才？”哈哈哈，不多不多，你只管忙你自己的。这事跟他说不清楚，不说也罢。管家继续说道：“你们中级伐木工去伐木的时候一样，回来的时候标记好来源地。大人，可是我们没有工具，怎么伐木？”这下尴尬了，大家都没工具。没事，村里有一副备用的锯子，4个人伐木，其他伐木工抬回来。伐木工又开始陆陆续续的往外走去。管家对萧晨说道：“主公，我们缺很多工具，你能不能去买些回来？要不然我们晚上可能就没地方住了。”行，我现在就去弄。萧晨抬脚就要朝村外走去，有人对他说道：“主公，我怎么办呀？”萧晨转头一看，原来是王二牛。哎呀，一忙就把他们给忘了。萧晨连忙把他和母亲一家子全都入籍到荣耀村。此时村里的人口达到了307人，距离500人满员已经差得不多了。萧晨现在也不敢继续再兑换人了，在村子没有正式成为天下第一村前，意外太多了，
留着多余的名额来应付这些意外。他拿出上次得来的100颗玉面青给王二牛说道：“这些给你，你去把它们种上吧。锄头的话，房子里面有一把。”好的，主公。说完又对自己的母亲施以晚辈礼，说道：“孩儿该死，忘记母亲还站在这里。”萧母和蔼的道：“看着你在忙，我很欣慰，没想到我儿这么能干，一下子就有了自己的村子。”萧晨恭敬地拉着母亲来到屋子里，说道：“母亲，你们就在这里歇着，村里的活那些人会做，我现在去找点工具给他们用。你去吧，路上多加小心。”说完抬腿朝着大牛村走去。第25章，诸葛龟提升亲密度，出狱土匪。约莫1炷香的时间后，大牛村诸葛龟家。小兄弟范阳，你怎么又来了？诸葛龟对于萧晨的到来有些意外，因为一个没有交情的客人一天拜访2次，确实有些不正常。那个龟兄，能不能不要叫我小兄弟范阳，你叫我萧晨就可以了。萧晨把龟字念得颇重，用来表达对他称呼自己的不满。好的，小兄弟，你叫我诸葛也行，叫我军贡也行，就别叫我龟兄了。哈哈哈，好的好的，我刚刚安顿好了家人，想来看看诸葛兄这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二人相视一笑，玩笑点到为止。诸葛龟拱手说道：“那就多谢萧晨你了，说起来还真有点事情需要让你帮忙的，不知道能不能帮我弄点吃的来，大家都累了一天了，他们还都没吃饭呢。”萧晨大喜，这还不是顺手拈来的事情。笑问道：“你们需要多少人的食物？”诸葛龟掰着手指头算道：“1点2点3 30人吧。”八大八大八大。萧晨随手从戒指中扔出一只小野鹿，说道：“这么多够吃吗？”“够了够了，谢谢你。”“叮，您和诸葛龟的亲密度达到1点。”“哈，不错，这点代价就增加了1点亲密度，值了。”“没事，这点小事不足挂齿。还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吗？”诸葛龟连连摆手道：“没有了，没有了，今天帮这么多已经很够了。”萧晨暗叹道：“果然一天最多只能帮1次忙，不管这一次提升多少亲密度。”不过萧晨这次过来是有事相求的，见他要转身离去，忙说道：“诸葛兄，请问村子里有没有多余的工具售卖？我在大牛村的下方建了一个村庄，因为没有工具，所以特地来寻求帮助。”诸葛龟朝着他手指的方向看去，惊讶道：“什么时候南面多了一座山了？”他因为一直在操办着亡妻的丧事，所以完全没有察觉到南面的变化。萧晨没有隐瞒，如实说道：“这是我做的，在下的村子有些特殊，这样改变只是为了让我的村子变得更加的安全。如果大牛村以后发生什么危险的话，也可以搬迁到我那里。”诸葛龟望着那座山，一时有些失神，连萧晨的话也忘记回答了。看了好一会儿，才喃喃自语道：“神迹啊，这绝对是神迹。萧晨，你的身份一定不简单吧？”萧晨笑着递出了自己的身份腰牌，果然是贵人，怪不得有这么强大的能力，可以改天换地。你刚刚说要什么来着的？我是想买点工具，拿回村子里用。有的有的。你等等，我去让人带过来。转头吩咐下人去搬东西，一盏茶的功夫后，下人便拿来了好些锯子、锄头、镰刀、鱼叉等各种工具。萧晨，这里每样都是10把，用好后还给我就是了，不用买。好的好的，那就多谢诸葛兄了。这都是小事，不用谢。要不要我让人把这些东西送过去？诸葛龟关心地问道。萧晨连连摆手道：“不用不用，我自己来。”说完，心念一转，戒指就把地上的东西全都收了起来。看得诸葛龟惊叹不已，贵人确实好手段。既然你有神通，那我就不送了，告辞。好，今日多谢了，告辞。能得到诸葛龟的1点亲密度，已经难能可贵了。想想自己前世想要招募一个稍微高级一点的武将，都连连碰壁，何况对方还不是历史级的武将。看来自己的99点魅力确实没有白加，今后顶级武将必定滚滚而来。萧晨一边意淫，一边朝着自己的村子走去。就在他神游九霄之际，耳边响起了一个嚣张的声音：“站住！”萧晨回过神，看了对方一眼，暗暗叫苦，自己碰到一群土匪了。不过气势上不能输，同样嚣张的回怼道：“你谁啊？你让我站住，我就站住，我偏不！”说着就要往前走，那土匪怒道：“告诉你，不要轻易挑战我的底线，否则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哎呀，你还来劲了是吗？我要是挑战了呢？那我就换底线。”冷不丁听到土匪来了这么一句，萧晨一个不留神，噗呲，一口唾沫喷了3米远，喷了那土匪一脸，抹了抹脸上的唾沫，再次趾高气扬道：“怎么样，怕了吧？知道我的身份吗？我怕说出来吓死你。”“求死！”那土匪撩开自己的上衣，感觉像是要干架的意思，露出一身的护胸毛，说道：“小子，看见这个了吗？”“什么啊？你是不是眼神不好？
这么大一颗狼头，你看不到？萧晨扒开他的胸毛，看见了貌似灰太狼的狼头，暗自叹息道：可惜了这一身胸毛，为了纹身都脱毛了。随后便说道：哦，看到了，刚刚毛太密了。告诉你，老子是野狼寨的，知道前面那座山是怎么回事吗？萧晨装作无辜道：我不知道，我哪知道啊？那你朝那边走去干嘛？我跟你一样，好奇去看看的，怎么了？你也要去？那当然，这山出现的这么突兀，我们野狼寨就在附近，肯定要去一查究竟。萧晨再次叫苦，系统这不是玩自己吗？自己才刚刚建村，要是那里被这群土匪知道了，那就真的一夜回到解放前了。于是眼睛一转，计上心头，说道：这位野狼寨的大哥，我知道你们野狼寨厉害，不知道你们寨子里还招人吗？那是当然，我们寨子天天招人。怎么，你想加入我们野狼寨？是啊，对你们野狼寨我仰慕已久，要不这样，前面的山就由我来为大哥们去探查，还有这么远的路，走去太累了。大哥只要告诉我你们寨子的坐标，我改日上山去找大哥，告诉你这边的消息，如何？土匪一听有免费的劳动力，自己可就省去了这一趟远路，立即点头道：好，那我就不去了，你去查看了之后再来告诉我。我们野狼寨的坐标是544367.35584.233。好的，那大哥你慢走，这点钱你们拿着去买点酒喝。说着递出了10个银币，这些钱最多只是锦上添花的作用。萧晨不知道的是，他们还是被99的魅力迷惑了，外加上绝世色魔称号，以为他是跟自己一路的。他绝对没想到，这次是绝世色魔这个称号帮了自己。看着土匪越走越远，便放心了，转身快速朝着自己的村子跑去。第26章高级农民的内在驱动力。萧晨刚走过洞口，远远的就看见一个辛劳的背影在辛勤的耕作着，这人好像是王二牛。他没有耕牛，只靠一把锄头种玉面青，果然不愧是高级农民。有些遗憾，对方不是在自己村子里出生的，要不然就可以提升一阶了。慢慢的走进王二牛，只见那锄头上下纷飞，好不利索，飞快的挖出了一个深坑，然后捧起地上的泥土，深深的吸上了一口。吸吸吸。萧晨很好奇的问道：你这是干嘛？王二牛捧着泥土递了过来，说道：主公，你闻闻一股子泥土的清香味。萧晨也学着他的样子，深深的吸上了一口，吸吸吸。嘿，你还别说，还真是有泥土的清香味。我怎么感觉除了有泥土的清香，还有其他特别的味道呢？主公，那是因为我找到一坨粪便，把它捣碎了，混在泥土里了。这可是最好的肥料了。王二牛高高的举起他的战利品，向萧晨炫耀着。我去，你说的很对，下次别说了。算了，你自己在这里忙吧。说完转身就走，刚想迈出去一步，王二牛急忙说道：主公，等下。什么事？只见王二牛飞快地来到萧晨身边蹲下来，从萧晨的脚底下拿出了一颗黑乎乎的东西。萧晨见他又上去嗅了一鼻子，好奇地问道：这是什么呀？高级屎，得亏闻了一下，要不然就踩上了。这里实在太好了，屎太丰富了，看来这些玉面青结果没问题了。我去。萧晨看着他如此专注于此事上，对屎有独特的爱好，怪不得会成为高级农民。好好干，我看好你哦。鼓励了一句后，便拔腿离开，再也不想跟在他身边了。又四处打量了一番，没有看见其他劳作的农民，估计都不在这边。这里虽然是平原，但是四周的树木、作物、杂草还是很多的，想看到远处的人并不容易。回到村子后，发现已经有木材被搬运过来，建筑工们正在搭建房子，看样子很快就会有房子住了。又把借过来的工具全都交给了管家流氓。那些还在原地等待村民再分到工具后，非常自觉地去外面劳作。之后又拿出来一些小野鹿给管家，说道：这些野味留着给你们，不用担心食物的问题。先把房子建起来，免得晚上没房子住。管家摆摆手道：主公，您还是把这些收起来吧，我们没有厨师，这些野味放外面半个小时就会消失。主公放心，这里物产丰富，我们饿不着的。主公要是还有物资的话，就去把特殊人才兑换出来吧。萧晨一听也对，只要被系统判定为无主之物，都会被刷新掉。再看戒指中还有10头黑铁巨型仓鼠，刚好可以兑换。说干就干，兑换特殊人才需要击杀的野兽等级总和达到200级，因领地属性流明召唤所需物资减半，只需要100级。叮！因您的村子属性为村民资质提升1级，恭喜您获得专家级特殊人才1位。兑换了特殊人才之后，那个选项就变成了灰色，上面显示冷却时间7天。萧晨非常期待这次兑换来的人是一位武将，因为土匪的隐患太大，现在要趁着土匪还没发现这里，赶紧建立起一支民兵队伍。怀着一颗忐忑的心，萧晨来到了流民点。不过当他看到眼前之人时，很明显愣了一下。此人满脸通红，
双眼迷离，整个脖子粗的连命运都无法扼住他的喉咙，整个人摇摇晃晃，好像随时都有可能摔倒的样子。萧晨走到他面前，在他迷糊的双眼前面晃动了几下手指，想要用这个方法引起他的注意。你知道我是谁吗？对方含糊不清地说道。你这么说，好像以为我知道你是谁一样。萧晨闻着他口中吐出的酒气，已经无语了，自己怎么会兑换到这么一个人才，已经喝高成这样了。哈哈，别生气，跟你开个玩笑。其实我真不知道你是谁。这时候真想给他倒一盆冰水醒醒酒。算了，你还是先躺着睡一觉吧，等你酒醒了再说。这人已经没办法沟通了，只能让他先睡着。话音刚落，对方便呼呼大睡起来。看来这人是强撑着最后一点理智跟自己对话。萧晨马上点开他的人物信息，姓名何高，职业专家级酿酒师，技能酿酒品酒，能力能够酿造和品出高级以上的酒，毫无酒量，忠诚度60。一看他的能力，原来是自己错怪他了。这人看来不是喝酒喝醉的，而是品酒品醉的。看完属性，还没等他多想，管家来了。主公，一间房子建好了，可以住下10个人。继续吧，争取今晚每人都住进房子里面。还有这些小事情就别跟我说了，我自己去查看。好的，主公。还有一件急事，农民们发现了大片的鼠域、山药地，不过那里有一只黑野猪，我们挖不了。好，这事交给我了，我现在就去。主公，野猪的坐标已经分享到村里的地图上了。好的，我知道了，这就去拓印一份。萧晨躲在草丛中看着前方，一头硕大的黑野猪在不停地刨着土里的鼠域。此时他在想，要是有驯养师该有多好，这头黑野猪就可以招回去生崽了。黑野猪，黑铁，等级20，生命值48000，攻击36，防御12，技能獠牙刺。看了黑野猪的属性，已经可以破开白玉飞虎的防御，不过就算能破防，问题也不大，伤不了白玉飞虎多少血量。唯一需要担心的就是他的技能獠牙刺，不知道会造成多少倍的暴击。萧晨命令一下，早已按捺不住的白玉飞虎朝着黑野猪奔跑过去。吼！巨大的吼声威慑着黑野猪。白玉飞虎要让对方知道什么才是王者归来。黑野猪也驱使着他那肥胖的身躯朝着入侵者跑来。对于只有狗般大小的白玉飞虎，黑野猪完全没有惧怕，他要将对方赶出自己领地。两兽战斗在一起，并没有火星撞地球般的惨烈，有的只是白玉飞虎对黑野猪无尽的撕咬。在白玉飞虎的强大攻击力面前，黑野猪频频原地转圈。他的目的只有一个，那就是找准机会对着眼前这个凶残的家伙狠狠来一下。这只黑野猪的体型明显大过了前面那只青铜野猪，这让它的攻击力更强，但是反应速度更慢了。白玉飞虎每次凭借着自己灵巧的身躯，轻巧地躲过黑野猪的攻击。-48，弱点，-48，弱点，-48，弱点。第27章，飞速建村。看着白玉飞虎在厮杀，自己却在一旁看热闹，这太浪费自己的前期优势了。要是再不把自由属性点给加上，以后就要成为一个可有可无的看客了。再加上还有土匪的潜在威胁，决定先加武力值。于是将18点自由属性点全加在了武力上，攻击瞬间变成了28，之后便加入了二兽的战团中。-64，弱点，暴击；-64，弱点，暴击；-64，弱点，暴击。他的攻击伤害立马超过了白玉飞虎。萧晨的到来让黑野猪两头受敌，频频顾此失彼。游走在野猪周身1米处，不管野猪怎么攻击他，硬是凭借着多年的游戏经验，闪转腾挪下，没有被黑野猪伤到1分1毫。黑野猪的獠牙刺剑实在奈何不了这个人类，又重新把攻击重点投向了白玉飞虎。遗憾的是，自从主人加入了后，白玉飞虎很自然地学会了配合。只要黑野猪要攻击他，他就会机警地跳到萧晨的对面，让主人去攻击背身的野猪，而他自己一边躲避一边伺机而动。于是在一主一仆的配合下，黑野猪血量飞速地下降着，47000、43000、15000、100。10分钟后，大黑野猪倒在了地上，还没等萧晨检查地上的物品，就已经被戒指给自动收了。获得经验值1200点。刚刚地上貌似躺着一件皮甲，打开戒指一看，里面果然发现了一件刚爆出来的装备。这次可算是看到好东西了。黑野猪皮甲，黑铁，部位上身，防御加15，防刺穿加1，闪避-0.2秒每次，要求等级12级。立即把长衫给换了下来，整个人立马精神多了，毕竟现在穿着的可是妥妥的纯真皮衣。如今18级的他穿皮甲还是没问题的，而防御属性点变成了25，闪避变成了0.7秒每次。
虽然闪避变慢了些，但是自己的防御度提升了一大截，而且还多了一个防刺穿属性，这可是好东西啊！要是没有刺穿属性的武器，可能都破不了这皮甲的防御。屁颠屁颠的回到村里，把黑野猪放在管家身前。管家看完大喜道：“主公，没想到您这么快就杀了这头野猪。”叮，您完成管家流氓的考验，忠诚度+10。管家流氓再次提出了请求，说道：“主公，既然你有储物工具，现在能不能去帮伐木工去运输树木？他们工具够了，只是腾不出手运回来，坐标在村地图里。”行，没问题。对于能够帮到村子，萧晨当然干劲十足，立马转身便出去了。果然，来到村长行政处的时候，看见建筑工们已经马上就要没事干了，于是他就当起了运输队长，先是把木材运回到村里交给建筑工，接着又去每一个村民的采集、捕鱼、挖矿点上来回的运输。这一忙就忙到了夜里，村民们已经陆陆续续的回来了。建筑工们建好了30座住房，这效率堪称神速。而此时，那个把自己品醉了的专家及酿酒师何高也醒了，见到萧晨便胆怯地问道：“主公，我刚刚没有失态吧？”萧晨故意说道：“失态？没有的是，你只是有些嚣张而已。”啊，主公，主公，我真的是无意的，你可一定要原谅我啊！吓得何高连连作揖。萧晨摆了摆手笑道：“哈哈哈，跟你开玩笑的，没事，主公我这点度量还是有的。”见萧晨没有生气，何高弱弱的道：“主公，跟你说个事。”“什么事？你尽管说，我不生气。”萧晨不知道他想干什么，可能还有些顾虑。“主公，您知道我是一个酿酒师，我需要粮食、水源和酒曲、酿酒用品。”萧晨无奈的说道：“我现在除了一些果子，什么也没有。主公，那能不能先帮我找些粮食过来，我先制作一些酒曲？”“行，明日我去买些粮食来。至于其他的，我再想想办法。”萧晨心里想着去大牛村买些粮食，顺便再去提高一些亲密度。此时管家流氓过来说道：“主公，经过了半天的劳作，大家都饿了，现在是时候给他们发吃的了。”萧晨刚刚也是运输的太起劲，忽略了他们，歉意的说道：“真对不起，我都忘了，这些拿去。现在村里没有厨师，只能让村民先吃着他们采集来的野果充饥，而原先那些动物肉只能先放在自己的戒指里，还有今天村民们挖到的石块、渔获，统统都在他的戒指里。”萧晨不想勉强谁去做厨子，毕竟让他去做不乐意做的事情会对忠诚度有影响，况且那味道也是一言难尽，专业的人还是做专业的事情为好。“好的，主公，我们要是有厨师就好了，那就可以改善伙食了。”“是啊，我也想给你们找个厨师过来，等以后吧，以后会有的。”说完，把今天农民采集到的果子一股脑的全拿给了管家。“够了够了，主公，这么多吃不了，我们还缺一个仓库储存食物，用到什么东西，我们随时可取来用。”管家说的当然完全没有问题，自己不可能天天待在村子里不走动。明天让他们慢慢建造吧，现在我们领地上吃的应该不缺了吧？”萧晨问道。对于这种必备的建筑，系统是没有什么要求的，只要一般的建筑工人就能建造，也不用担心建筑图纸问题。此时，管家流氓的脸笑成了一朵菊花，说道：“主公，你不知道，通过今天的领地搜寻的信息上看，我们领地内的食物太丰富了，就算我们不种粮食，我们吃的也没问题了。”他自然知道为什么他的领地上食物这么丰富，这当然跟他的领地附加属性有关系，便点头道：“不过我们也要早日种上粮食，食物不好存放，还好我有戒指可以保鲜，要不然等以后人多了可就麻烦了。”“主公说的对，过几天我让王二牛教会大家怎么种薯玉。以后你可以让他专门管着农民，安排他们做事。”“我明白了，主公。”萧晨这么做也不是没有道理的，专业的事情就应该要让专业的人来做。管家虽然全能，但他也不是万能的。“主公，我们村不知道为什么都没有初级的村民，大家全都是中级的，如要是要进行生产的话，那我们的产量会提高很多。你看他们今天就可以建好30间的住房，就是很好的证明。这要是让初级伐木工和初级建筑工的话，可能他们连足够的木材还没砍伐到。”萧晨得意的大笑道：“哈哈哈，你放心好了，以后这是常态，我们村的村民最低都会是中级的。”“啊，这是为什么？”管家不可思议地问道。“这个你就不用管了，因为我们这里人杰地灵。”萧晨不好解释，随便说了个理由。管家告辞去分食物，等他们吃完，又把一个个村民们安排好住房，男的跟男的一起，女的跟女的一起，高级农民和管家一间房子，他和他母亲一间房子。等到众人吃饱开始休息时，萧晨也要下线去填饱肚子了。第28章主宠同时20集。时间到了晚上，村民们都去睡觉了，只有萧晨这个夜猫子还在玩着游戏。
夜里玩游戏的人可不止萧晨一人，几乎所有的玩家都会在夜里去打怪升级，或者去搞点副业。因为大部分玩家虽然用的不是游戏舱，只能用游戏头盔，它的功能没有游戏舱多，不过半睡眠功能还是有的，所以大家都可以一边睡觉一边玩游戏。萧晨当然不能错过夜里这个时间，原本是想要去打探土匪山寨的情况，可大晚上点着一支火把去，实在是太耀眼了，被土匪们发现还不把自己给射成刺猬。想到这里便改变了主意，就在附近找点不厉害的野怪打打，练级。为了不让练级太过枯燥，他特地开启了戒指的特殊物品提醒功能，要是收到好东西也能让他兴奋一下。刚走出领地范围，野外就出现了大量的野狼。野狼普通，等级15，生命值300，攻击15，防御3，技能撕咬。看了一眼野狼的属性，他们的血量比野猪还少点，没有犹豫跳进了野狼群里。如今凭着自身的防御，他们根本不惧野狼的群攻。负66，弱点；负100，弱点，暴击；负66，弱点；负100，弱点，暴击。获得经验值40点。一主一宠在2招之下就秒掉了一只野狼，这要是被其他玩家看到了，立即就会惊掉下巴。玩家们如今打一只野猪都费劲，何况攻击这么强的野狼？因为地狱世界跟其他世界不同，在没有学到招式前都没有固定招式，他们怎么攻击完全是自由模式。这也就是意味着攻击和防御的不确定性，除非是武学世家的玩家在这方面才会有一些优势，要不然攻击不是被野怪躲过，就是被对方攻击到。总之前期上手非常难，这也是为什么游戏公司要让玩家进新手村的原因。负1 miss， 负1 miss。 此时围在他们身边的野狼也开始了攻击，不过无所谓，他们打他们的。萧晨命令白玉飞虎不用躲避，全力攻击。负66，弱点；负100，弱点，暴击；负66，弱点；负100，弱点，暴击。获得经验值40点。叮，您获得技能书撕咬。一群野狼还没杀完，戒指里提醒他获得技能书了。技能书可是好东西，一般很难掉落的。萧晨感觉自己的好运要来临了，这才刚刚开始就掉技能书了。自己加5的福源，这是要爆发了吗？撕咬使用后可让坐骑主动撕咬对方的坐骑 ，F 级坐骑专用，并不是所有坐骑都会撕咬，尤其是食草类的动物，只有到了交配的季节，为了争夺交配权才有可能发生争斗。这技能对于白云飞虎来说没用，可这东西对其他人来说还是不错的。要是两人在坐骑上交战，冷不丁的把对方的坐骑咬上一口，还是能起到出其不意的效果。估计可以卖一个银币收了。对于技能书来说 ，F 级是对最低的，它的等级可分为 FEDCBASSSSSS。SSS 属于唯一级别的技能，这种技能整个3国就一本。很快把这群野狼杀完，继续冲进下一批野狼群中。负66，弱点；负100，弱点，暴击；负66，弱点；负100，弱点，暴击。获得经验值40点。叮，您获得技能书撕咬。擦，又是一本撕咬，不错不错。就在他玩到后半夜，不知道已经杀了多少群野狼的时候，一主一宠同时响起了提升声。叮，您已升级到20级，请去晋级您的等阶。叮，你的白玉飞虎已升到20级，请为他提供等级总和为40级的黑铁级肉食。萧晨心中一喜，没想到这一世练级速度这么快，其他玩家还没出新手村，自己就已经20级了，这完全是吊打所有人的节奏。只是很遗憾，现在还不能为白玉飞虎晋级，因为自己戒指里只有一头20级的黑野猪，他的等级不够，没办法，只能继续打。希望今天可以再碰到一只黑铁级的野怪。时间继续一点点的过去，就在他越来越深入狼群的时候，看到前方的野狼群颜色变了，30只青色的野狼正无所事事地蹲立在一头黑色的野狼前面，慢慢匍匐在草丛里，一点点地接近这群野狼。在他们没有察觉时，偷偷查看了眼前青狼的属性：精英野狼，青铜，等级25，生命值3000，攻击25，防御6，技能利爪。那黑色的野狼距离稍远，暂时还看不到属性，不过这些精英野狼对自己和白玉飞虎根本没有什么伤害。萧晨二话不说，再次和白玉飞虎跳进了野狼群中，他们的出现立即让野狼群炸锅了。青狼们的反应很快，而那黑色野狼反应更快，立即围了上来。就在一主一宠被包围时，黑色野狼冷不丁地跳到了萧晨身后，一爪子划在了他的大腿上。负100，这让他1800的血量直接下降了1小节。突然的血量下降让萧晨吓了一跳，转过头发现不知道什么时候把黑狼给招来了。
他不敢大意，用脚奋力一踹，把围在身边的一头青狼给踹出了包围圈。有了这个空缺后，萧晨一个饿虎扑食，逃出了群狼的包围圈。这时候不敢跟这头黑狼硬碰硬，他的血量可不够对方抓多少下的。就在他起身要跑时，转头快速查看了黑狼的属性：大野狼，黑铁，等级25，生命值3万，攻击50，防御10，技能钢爪。我擦，怪不得这么痛，他钢爪的效果跟自己的弱点加暴击是一样的，直接4倍伤害。看完立即就跑，因为野狼们又追来了。同时又命令白云飞虎把自己身边的青狼给带走，他要亲自跟大野狼单挑。就在这一片地方绕了好几圈后，白玉飞虎总算是把他身边的所有青狼给引走了。以白玉飞虎36的防御，硬抗这些青狼一点问题都没有。萧晨非常放心把群狼交给他。就在绕圈的时候，又被大野狼追上抓了好几下，此时他的血量还剩下1300，赶紧吞下一颗初级补血丹回点血量。没有了群狼的顾虑，他总算可以安心的对付这头大野狼。在刚刚逃跑过程中，萧晨已经摸清楚了大野狼的攻击套路，无非就用力猛扑这一招，接下来只需要防着他这招就可以了。第29章击杀大野狼。现在还有一个棘手的事情，那就是被狼爪抓了几下后，血量一直在掉，好在掉的不多，每秒都要持续掉一点的血。这应该是大野狼的技能钢爪，有阻止伤口愈合的作用。接下去不可以再被他攻击到了，而且每分钟还需要服用一颗初级补血丹，才让自己的血量慢慢升起来。不是他不想一次性将血量加满，而是因为初级补血丹的服用冷却时间是1分钟。于是一边逃跑一边转头偷偷着观察大野狼。就在此时，大野狼再次猛跳过来，萧晨立即来了一个急刹车。这时大野狼只能眼看着自己从这个人类的头顶飞而过，突然一把匕首插进了自己的腹部，又顺着他的腹部往后一拉，看着自己大量的鲜血喷涌而出，内脏差点就出来了，这让大野狼差点就昏了过去。负60，负60，负60，一连升起了几十个60伤害，野狼的血量狠狠地降了一截。萧晨瞬间扳回一局。狼的弱点是腰部，但是腹部更是他弱点中的弱点，用匕首去伤害他的腰部，效果远远没有伤害他的肚子多。接下来萧晨的目的很明确，就是要引诱野狼继续跳起来攻击自己。于是故技重施，再次主动逃跑。受伤让大野狼严重充满了愤怒，此刻很显然已经失去了理智。见到人类想要逃跑，他哪里肯轻易放过，再次想要将人类扑倒。可惜野狼再次扑去后又悲剧了。负60，负60，负60，而愤怒让他的头脑充血严重，已经严重不清醒了。对于自己的受伤完全不管不顾，一根筋的想要杀死这个可恶的人类。可腹部又被匕首剌了好几次。等到大野狼的血量大概只有1/3时，终于反应过来了。现在无论萧晨怎么逃，他只是紧紧跟在身后，不会再猛扑了。萧晨见他学聪明了，又在想着怎么对付他，突然脚下一个半算，摔倒在了地上。大野狼见机会来了，再次猛地跳向了萧晨，想要用自己的钢爪击穿人类的喉咙。就在他以为自己要得逞时，萧晨笑了，他再次往前一滚，一把匕首又狠狠插在了他的腹部。负60，负60，负60，没错，这次依然是萧晨故意装出来的。大野狼都快哭了，自己这是怎么了？屡屡上了这个人类的当，只是现在后悔已经迟了。血量剩下不多的他不能容忍人类半点的挑衅，强者有强者的尊严，一定要让这个人类好好的见识一下自己的厉害。于是一生气，再次向着萧晨飞扑过去。这次他虽然用力很猛，但是高度不高，人类肯定伤害不到自己的腹部。只是让大野狼想不到的是，人类竟然抓住了自己的前爪，一个过肩摔把自己给放倒了。就在自己被摔懵了的时候，那该死的匕首再次捅进了自己的腹部，结果了他的性命。获得经验值1200点，大野狼就这么憋屈的死了。叮，您获得技能书钢爪。叮，您获得低级生命精华1颗。这次运气太好了，福源果然再次降临在自己头上。立即拿出低级生命精华服下，很快自己的现实实力又能提升1/1000了。可别小看这么点加成，现在区别不大，要是以后实力强了，这1/1000的提高都是不得了的事情。钢爪使用后可让坐骑伸出爪子袭击对方的坐骑，D级坐骑专用，这绝对是好东西。D级的技能不会像刚刚大野狼的攻击这么猛，但是比那撕咬可厉害多了。而且以如今开服不过几天的时间，这本书卖1金币不过分吧？萧晨笑得很淫荡，这意味着自己100万联邦信用币到手了，这下自己的欠款稍微有些着落了。消灭了大黑狼后，又帮白玉飞虎杀了剩余的青狼。
这时将大野狼和黑野猪扔给了白玉飞虎。萧晨看着他一口一口的将大黑狼给啃得一点不剩，但没有任何变化，不有任何停顿，又开始啃食起黑野猪来。不多时，再次将眼前的食物吃完，便慢慢等着白玉飞虎进阶。可惜足足等了10分钟，没有任何动静。萧晨叹息了一声，看来这次幸运女神没有眷顾他。既然不能晋级，那就只能打怪了。他们一直杀到了天亮，等到野鸡打鸣才收工。这一夜，萧晨又打到了大量的物资，便查看了一下这些天来的收获。星耀戒指，2级小野鹿乘271， 8级野猪乘1142， 16级森林狼乘2387， 15级野狼乘6025， 纸屑草乘300，百草鹿乘1047，机关草乘2170，石块乘100，鱼乘150条，野果乘100斤，鼠玉乘200斤。25级精英野狼，青铜乘30，撕咬乘30，钢爪。另外，这次打了一夜，还得到了10铜，可见系统之吝啬，令人发指。就算自己加5的幅员，对于打钱依旧没有丝毫的作用。一看小地图，发现自己已经快打到大牛村了，就顺便过去看看，还要去买点粮食。大牛村里的村民此时已经有人起床了。萧晨轻轻地走到诸葛龟家门口，原本还以为会没这么早起床，没想到诸葛龟竟然一夜没睡，一直守在灵前。这让萧晨感到不可思议，没想到对方还是这么一个重情的人。虽然萧晨约束了自己的步伐，可是清晨的脚步声却格外的清晰。走近时发出的声音还是被他察觉到了。诸葛龟转头一看是萧晨，抬手微微一礼。熬了一夜的他精神状态不是很好。萧晨轻声说道：“诸葛兄，你还不去睡啊？”诸葛龟沙哑的说道：“我不忍夫人一个人躺在灵柩里，孤孤单单。因为我常年多病，她生前总是照顾我，没想到却比我先去，留下我们就这么走了。原以为我会先她一步归去，我舍不得孩子们，一直强忍着病痛，想要看着2个孩子成年。游戏中没女儿，老3还没降生，她怎么就这么走了呢？我们相约一同白头偕老。”此时的诸葛龟涕泪纵横，可见他对亡妻的思念不是做给别人看的。我真想让她活下来，我自己去死。诸葛兄，你可别想不开啊，你家中的2个孩儿可都还需要你啊。萧晨赶紧安慰着：“我知道，我还不能死，姐儿和恋儿都还小，我要看着他们长大成人，我才可以安心的死去。”呸呸！诸葛兄长命百岁，不要说这些晦气话。诸葛龟长叹道：“哎，我自己的身体自己清楚，恐怕活不了多久了。”萧晨道：“诸葛兄，你明知道自己身体不好，还这么熬夜，你快去休息吧，我来替你守着。现在大家都起床了，谢谢你听我絮叨亡妻的事情，我的确有些熬不住了。那接下来就由你帮我守1个时辰，那时会有下人过来替换你的。”萧晨点头，诸葛龟再次抬手一礼：“叮！”您和诸葛龟的亲密度达到10点。第30章酿酒。萧晨被他的至真至诚感动到无以复加，有其父必有其子，难怪几个儿子都这么中意。就在诸葛龟要离去时，自己还没买粮食，赶紧说道：“诸葛兄，我想要买点粮食，我可以用我带来的野物跟你换。”诸葛龟转身笑道：“这事你去跟我们的村长讲就好了，我们村的粮食都掌握在他的手上。”说完消失在大厅的出口。萧晨明白，没有立即去找村长，他答应过对方要替他亡妻守灵1个时辰，那就要做到。于是这1个时辰里，灵堂安安静静的，但是任何灵异的事件都没有发生，他的亡妻也没有灵魂出窍要跟他说点什么。直到1个时辰后，来了位下人替代了他，萧晨这才得以脱身。诸葛龟虽然没说村长在哪里，但是以萧晨的经验来看，一般来讲，村长都喜欢待在村里的祠堂。想也没想，转身就去找村里的祠堂。祠堂在村子里属于最神圣的地方，建的肯定也是最显眼的，一眼望去就知道祠堂在何处。来到祠堂，果然找到了还在虔诚祷告的村长。此时的他口中念念有词，至于说的是什么就听不清了。请问你是大牛村的村长吗？对方微微睁开双眼，朝着萧晨点点头。你好，村长，诸葛兄说买粮食就要找你，我想跟你换点粮食。村长并没有接他的话，反而问道：你是怎么认识他的？萧晨往天上指了指，说道：是上天指引我来这里找他的。听完这样神棍的说话方式，村长没有生气，反而客气的说道：行，既然是他让你来找我的，那你要换多少？拿什么换？萧晨从戒指中拿出来了40只8级野猪，说道：这么多野猪可以换多少粮食？这么多啊！没想到小兄弟还有这个本事，能够捕猎到野猪。这样吧，1头野猪我给你200斤粮食。你可能会觉得吃亏，不过我只能跟你平换。野猪肉太骚气，肉质又太老，我们又没有专业厨子，所以这野猪肉对我们来说可有可无。村长一点都没有不好意思，语气很平淡。
仿佛这是必须要他吃亏似的。萧晨无奈，如今有求于他，只能咬牙答应。在游戏里，野怪的肉确实不值钱，要是有空间储物，装备还好；要是没有的话，只能遗弃在野外，让它自然消失。玩家们大部分人都是散人玩家，他们可不会扛着野猪到处跑，就算是帮会成员，也不会收集这些野怪的肉。会收集这些物资的只有2种人，一种是像萧晨这样拥有很大储物空间的人，还有一种就是 NPC 农民了，他们的本职工作就是收集粮食。不过农民 NPC 一般是不会主动去猎杀野猪的，因为太危险，所以以后很多玩家村庄会一边清刷野怪，一边让农民去扛到村子里。这样在一般情况下，他们不用种植农作物也足够村民吃的。不过等以后村子多了，野怪的势力范围会慢慢的逼退到山上，这时就没办法收集野怪，只能种植农作物了。行，村长说多少就是多少吧。好，我给你8000斤的粮食，把你的储物装备拿出来吧，我把粮食给你。萧晨乖乖抬起戴着戒指的手指，村长把他的手往自己的身上拉，像是要让他触摸自己的某个部位。萧晨没有拒绝，他知道对方肯定也有类似戒指这样的存储装备。果然，村长从腰间露出了自己的储物腰带，戒指和腰带一触碰到时，提示来了：叮，您收到8000斤粮食。没想到这个村长深藏不露，竟然还有这么稀有的东西。叮，您和牛根参的亲密度达到10点。小兄弟，以后有什么尽管找我牛根参好了。好嘞，那我就先走了。村长，有了粮食后要回去了，昨晚何高要的粮食得先给他，回城就不用徒步走回去了。白玉飞虎虽然没有晋级成功，但20级已经可以供自己骑行了。萧晨意念一动，白玉飞虎从中华田园犬大小变成了一只豹子般大小，随即一只脚跨过他的后背，一屁股坐在了白玉飞虎的背上。此时他大吼一声，好像为自己能成为真正的坐骑而兴奋。白玉飞虎猛地一个加速，差点让萧晨飞出去。好在他及时抓住了白玉飞虎后背上浓密的皮毛，这才让自己坐稳了。坐在虎背上没有想象中的颠簸，白玉飞虎厚重的脚掌可以产生足够的缓震力。这时速度不慢，可产生的颠簸还不至于让萧晨太难受，不像是坐在马背上，那上下起伏的感受就像是要把自己的5脏6腑都给震碎了。一路上老虎开道，一切小动物紧急避让，没有哪只不开眼的野怪敢出现在他们的眼前。原本步行需要半个小时，现在5分钟就回到了村里。刚一回来，管家流氓就找到他，说道：主公，今天村民们还会继续做昨天的事情，请问需要什么调整吗？萧晨想了想说道：我刚刚换到了近万斤的粮食，先让他们修个仓库，有些东西我要存储在仓库中。是。另外，农民先别去采集食物了，今天把剩下的果子吃完再吃点粮食足够了。先去帮王二牛把玉面青、小麦、薯玉给种上吧。在萧晨想来，这么多中级农民搞定这些东西，1天的时间足矣。是。其他人照旧吧，仓库建起来后，他们也可以把所有东西都放到仓库里，我晚上再去整理。是。说完，把8000斤的粮食留了下来，找到才刚起床的何高。我已经把粮食换过来了，你需要多少找管家要。好的，主公。不过我还需要水源。萧晨有些纳闷，咱们村都被水给包围了，还需要找吗？不多的是吗？哦，那我去河边给你打点水来。说完这话，立马就被对方给笑了。何高解释道：主公，我的水可不能是在江河湖海里的水，那些是不能用来酿酒的。我们所说的水，最差的都是要无根水，那些好水需要山中清泉水，入口甘甜，闻着有淡雅醇厚的清香。当它酿成酒后，就会变得香气宜人，入口微微略带辛辣，但是醇厚无比。简单的说，就是入口柔一线喉，唇齿有留香，能沁人心脾。当喝完一口后，能让人无法忘怀，情不自禁的想要再喝上一口。何高一通话说完，萧晨已经被他的酒中学问折服了，没想到酿个酒还有这么多的门道。第31章正式小村任务。叮，请在3天内为你的酿酒师找到一条合适的水源，完成后正式成为小村。没想到会是这个任务，任务给了他一个措手不及，萧晨没有一点准备，完全不知道水源去哪里找。这次终于迎来考验了，游戏里正式成为小村的任务千奇百怪，所以萧晨也不知道自己会得到什么考验。一般来讲，这种考验任务难度不会高，不过也不一定。总之，这种任务的随机性非常的大。这个水源能给我一点提示吗？萧晨弱弱地问道。主公，虽然我也很想帮你，但我是昨天才来，我也不知道水源在哪里。何高摊开双手表示很无奈。那你要给我个方向，好的水源有什么特征吗？特征？这个还真的有，水质要甘甜，这是最重要的，它影响酒的口味。另外，水质要醇厚，这个影响酒的品质。
何高提醒道。萧晨为难道这个甘甜我倒是还能品尝得出来，这个醇厚我怎么判断？这下何高也没办法解释了，说道：主公，这个我也不知道怎么形容，只有自己亲眼看到了才知道好坏。你先去找山泉水吧。好吧，那我先去找人问问。对于周边的情况，也只能去大牛村问了。时间紧迫，于是再次折返回大牛村。此时诸葛龟刚刚进去睡觉，还是需要去找村长。看见萧晨又回来了，村长有些惊讶，询问道：年轻人怎么又回来了？萧晨没有任何寒暄，开口道：村长，我来是想问一下，周围山上有什么山泉水吗？山泉水？我想想。村长陷入了沉思，好像在回忆很久以前的事情。不过很快眼中又散发出光芒，道：我想起来了，就在西北方的鸡鸣山山上，像有一条山涧水，不知道是不是你要寻找的，不过那里被土匪占领了。好的，谢谢村长。我应该走哪条路呢？你沿着大路一直走，会看见一个山坳，只要顺着这个山坳上去就能看到了。不过土匪的寨子就在旁边。谢谢你村长，我知道了。说完一溜烟跑出了大牛村，骑着白玉飞虎沿途欣赏着美景。此地处处透露出乡村气息，到处是绿油油的草木，用一个词表达就是人迹罕至。连村长所说的大路也只是一条人为踩出来的黄泥路而已。可见现在这一带人口极其稀少，这样的地方虽然交通不便，但是好处还是有的，那就是安全。可以说除了要防土匪，其他的安全问题好像都不是问题。此时萧晨已经大概能猜到，村长所说的那个土匪山寨很可能就是自己碰到的那股土匪，因为两者的路线已经重合了。现在已经完全按照土匪给的坐标点跑去了。有了白玉飞虎后，行进的速度非常快，半个时辰的时间已经来到了那处山坳。抬头望着眼前的鸡鸣山，远处山峰高耸入云，山峰顶端那层白色，不知道是云朵还是大雪覆盖，看起来极其漂亮。目光渐渐往下看去，大山褪去白色的包裹，一片郁郁葱葱。就在他观赏眼前的美景时，只听得耳边一声呵斥：站住！干嘛的？四下望去，却见不远处一个大石头后面，两个土匪缓缓起身，嘴里叼着一根不知道从哪里摘来的狗尾巴草，将刀顺手扛在肩膀上，迈着嚣张的步伐朝着他走来。一路到这里倒是没有发现土匪的踪迹，原本还诧异土匪怎么没有设卡。过了山坳就要上山了，纳闷这里的土匪为什么没这个意识，没想到在这里等着他。土匪有暗哨，那看来寨子里面有高人啊。没有多想，立即查看了土匪的信息：姓名二狗子，职业中级土匪，属性血量3000，攻击力20，防御力15，技能暗中放哨，能力感觉到危险时吹响哨子引同伴救援。姓名三胖，职业中级土匪，属性血量3000，攻击力25，防御力10，技能突刺，能力有一定的枪术基础。看二人的能力都一般般，如今萧晨可不是前几天那个手无缚鸡之力里的废物了，盘算是不是可以不惊动其他人解决了。他有信心可以打出弱点加暴击，不过想来想去，他和白玉飞虎只能搞定一人，另外一人没办法解决。要是让他吹响了哨子，那自己恐怕就捅了马蜂窝了。如此只能从长计议。这时土匪不耐烦地说道：喂，你是谁啊？跟你说话呢，怎么不说话？你不知道这里是我们野狼寨的地盘吗？还敢擅闯？哈哈，不好意思啊，大哥，咱是友军。萧晨立即换了一副皇协军般的脸孔，点头哈腰地说着：友军？什么意思？你是附近山头的？二狗子表现得非常的惊讶，时不时还打量着萧晨这张脸，像似想要回想起是不是在哪里见到过。不过让他失望的是，无论他怎么想，就是想不起来。萧晨说道：大哥，我不是附近山头的，上次我在那座山边碰到了咱们野狼寨的兄弟，我帮他查看那边的情况，现在我探查好了，那边很正常，看不出什么异常。边说边指着自己来的方向。说完，那个叫三胖的土匪呵斥道：胡说八道，那边突然出现了一座这么长的山会没什么异常。萧晨继续解释道：大哥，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说过什么叫地壳运动？算了，你应该不知道，简单的说就是地龙翻身。啥？你当我们傻呀？这几天哪来的地龙翻身？三胖绝对不会听他瞎逼逼。大哥，你说的地龙翻身是大范围的，比如咱们整个狼牙地龙翻身了，这样才会感觉得到。但是狼牙地龙翻身，京城就感觉不到了。我说的这个地龙翻身是很小的一个地方，比方那里，这样我们就感觉不到了。萧晨不管他们信不信，反正自己是信了。虽然很扯淡，不过土匪哪里知道这些知识？那二狗子算是听懂了，他非常郑重地点头道：小兄弟，你说的确实有些道理。有一年俺家龙翻身了，附近的县城就没有感受到。是啊，
所以你们以后不用去注意那里了，只需要关注官道上的商旅就可以了。萧晨总算把他们给说服了，好在这些人好忽悠，心中暗自窃喜。不对啊！突然的转折让萧晨吓了一跳。第32章混入野狼寨。啊，哪里不对？萧晨那刚刚放下的心又提了起来。你为什么要去那里呢？听到土匪这话，心里舒了口气，道：我是大牛村的呀，地龙翻身了，我当然要去看看那边的情况。不过萧晨这话说完，让对方立即举起了长枪，对着他的胸膛冷声道：大牛村的人我每个都认识，根本就没有你。说，你到底什么来历？是不是朝廷的探子？萧晨一听，心中顿时凉了半截，自己真是倒霉，怎么会有这么一个土匪呢？还认识大牛村的村民。此时的他使劲思索着怎么去把这个谎给圆回来，便试探着问道：大哥，你大牛村去了多久了？对方不客气的道：大概1个月前去过，怎么了？听到对方这么说，这下萧晨立马说道：大哥，你知道现在这里有一种人叫新人类吗？我就是啊，我这2天才到大牛村的，而且我还认识村长叫牛根深，还有一家叫诸葛龟的人家。你真的是大牛村的人？比真京都要真啊，大哥！我牛大这个人可是全村最值得信赖的人，你居然怀疑我？萧晨装作自己的人格受到了侮辱，像极了一个受委屈的小媳妇。算了算了，算你是大牛村的村民吧。你这次来就是为了说这件事的吗？那样的话，你可以回去了。对方不耐烦的把刀一举，指着大牛村的方向下了逐客令。不过萧晨可不会走，立马说道：大哥，我上次说过要来咱野狼寨当土匪的，不知道你们现在还收人不？为了这个任务，只能跟2人好说歹说，只能小心翼翼地伺候着2位大爷。要是没有这个任务，早就砍了2个人，拿走他们的装备了。他的委屈没有白费，只见对方说道：收啊！你要加入我们寨子？我看你有眼缘，我带你上去吧。可能是2狗子还需要在这里放哨，3胖主动带着萧晨上山。山路早已不是双脚踩出来的黄泥路了，上山可不比平路。沿路上去全是一块块岩石修建起来的石头路，踩在上面冰冰凉凉的。要不是游戏里的脚底板足够的厚实，脚底那层死皮足够的坚硬，玩家们还真的寸步难行。吝啬的游戏公司连双布鞋都舍不得发，还美其名曰亲近大自然。因为新手能穿的鞋子不加属性，本着能省就省的原则，萧晨就没有费那个时间去买了。看着用纯白大理石石块修建的山路，这说明土匪对于这个山寨还确实挺费心的。另外还说明了一个问题，那就是土匪可能在这里的时日已经蛮久了，如若不然他们也没必要用大理石来铺设路面。3胖在前面带路，萧晨抬头看着一层层大理石台阶蜿蜒盘旋，看样子这段山路会很长。不过此时他也不会无聊，没想到对方还是一个话痨，一直在前面絮絮叨叨。我可跟你说啊，土匪可是一个有前途的职业，我们不需要辛勤的劳作，只需要每个月去村里收点粮食，再在官道上打个结就行了。是啊是啊，我也是这么觉得，所以才来到这里成为一名有理想的土匪。萧晨无耻地说道。对方好奇地问道：理想？山贼还有什么理想？不就是混吃等死哦？这时萧晨将目光看向远方，这让对方也情不自禁地跟着他的目光。然后萧晨猛地挥出手臂，将拳头用力一握，说道：大哥，你不知道，我要是做山贼，那就一定要把我们的野狼寨打造成整个狼牙最大的土匪寨子。3胖对他的话嗤之以鼻，知道这人在装逼呢，便道：小兄弟啊，我看你是想多了，你难道还想篡夺大当家的位置吗？哈，是啊是啊，是我想多了，我可不敢有这个想法。萧晨立即装怂道。3胖又开始以老前辈的身份教育起萧晨道：你知道干我们这一行什么最重要吗？萧晨把胸脯拍得啪啪作响，一脸正色的道：那一定是义气了。呸，去特么的义气，我告诉你，越是义气死得越快。啊，大哥，那你说我们土匪要怎么做？萧晨虚心的问道。3胖给了他一个孺子可教的眼神，说道：你这就问对人了，我告诉你，做我们这一行遇到危险就要第一时间跑，只要跑得比别人快，那你就安全了。遇到好处要第一个过去抢，那你才能在大当家的面前露脸。萧晨赶紧对他抱拳道：谢谢大哥，小弟受教了。没事，反正马上就成为兄弟了，我看你这人非常顺眼，跟你聊天发现你这个人可交。我擦，真不知道他是怎么看出来自己可交的。但是转念一想，山寨里没有女人，饥渴难耐的他莫不是看自己细皮嫩肉的，不会是说那个交配的交吧？谨慎地看着对方的菊花，心中隐隐有一丝不安。叮，您和3胖的亲密度达到30点。我擦，简单的聊个天亲密度都能达到30，难道对方真的有那个想法？看来要时刻提防着他了。好了，我们到聚义堂了，
我去禀报一下大当家的。你等一下。好的。萧晨看见眼前的一个院门上写着聚义堂3个大字，两边还有2个守卫守着，看起来还有那么一些正规的样子。三胖恭恭敬敬进到里面时，几位当家坐在披着虎皮的宽大椅子上发着牢骚。这特娘的什么鬼地方，生意是越来越不好做了，商人们被我们打劫过一次后就再也不过来了。老二别暴躁，我们这里又不是什么县城的必经之地，正常的商人是很难来我们这里的。老大你就是太心慈手软了，都不让杀人，本来商人就少，现在没一个商人敢来了。老二，要是我们这里是商人的必经之地，还会有我们的存在吗？官府早就派兵把我们剿灭了。是啊，老二，老大说的对，可这样下去我们都得喝西北风，现在这里都揭不开锅了。是啊，老大，老二说的对，这里确实是不能继续再待下去了。是啊，老大，不对啊，老大你这是想要干嘛？老三说道。我还没开口，便被此时进来的三胖给打断了。报，外面有人要加入我们山寨。第33章，泉水到手。谁想不开还要加入我们？我们自己都快活不下去了。二弟，别这么说，如今的百姓活不下去的多的是。三胖躬身道，是一个叫牛大的大牛村村民。什么？大牛村？那个村里怎么会有村民活不下去了？不是的，大当家，他是新人类，说要加入我们当土匪。原来新人类来了呀，这样看来我也要出去走走了。老三大感不妙，立即道，老大，你要去哪呀？不知道，如今大贤良师在各地招贤纳士，我看看能不能在他的手下做一个扛旗的小兵。从今天起，这里就交给你们2人了，我说不定还会回来的，你们可要好好的管理这里。说完便起身走出了聚义堂，也不管堂内几人是否愿意。2、3当家全都跟了出来，跟在身后苦苦哀求道，老大你别走啊，我们需要你啊。萧晨看着从聚义堂大步走出一位身形魁梧、面容带着匪气、眼神却无比刚毅的高大汉子。此刻对方随意看了他一眼，就让萧晨感受到一股无形的千斤威压背负全身。如此沉重的威压都没有让他发出一声，硬是用他那纤弱的身躯咬牙硬扛。此刻萧晨双目圆睁，就算双腿再不自觉的打颤也不屈服，死死盯着对方。身边的白玉飞虎同样感受到了这种威压，喉咙里发出低沉的嘶吼声，摆开战斗姿势，随时准备跟此人搏杀。不错，对方吐出了2个字。萧晨身边威压瞬间散去，此后就不再看他，径直下山去了。赶紧对对方进行了查看，姓名、职业、技能、能力，我擦，全是问号，大人物啊！看着老大毅然决然的离开，老二、老三有些落寞。不过很快，老三就打破了沉默，说道：“老二，接下来我们怎么办？怎么办？我们接下来不能这样下去了。老大对下面的村子太仁慈了，搞得我们都吃不饱。我觉得我们应该下山去抢他娘的。老二，这样不好吧？老大说了，我们不能乱来。他要是以后回来了，看到我们这样的话，说不定会杀了我们的。”2人还在旁若无人的讨论着，萧晨不得不出声打断他们，自己是过来加入山寨的，到现在也没人理会自己。2位，你们既然做不了决定，就先别吵了吧。你们想要吃的还不容易吗？去打点野味来，不就有吃的了吗？说完，2当家白了他一眼，道：“你懂个屁啊！我们说的是女人。”这时他无能为力，立即转移话题问道：“2位当家的，刚刚那位就是大当家吧？我看他英气逼人，不是凡人啊。他叫什么啊？”3当家傻笑道：“嘿嘿嘿，那当然，要不然我们怎么可能会乖乖听大当家的话？大当家名叫楚燕。”我擦，莫不是张燕？怪不得全是问号。该死，刚刚又和历史武将擦肩而过了。此时别提萧晨有多后悔了，张燕那可是2级历史武将的存在啊。在游戏里，武将分为初级武将、中级武将、高级武将、4级历史武将、3级历史武将、2级历史武将、1级历史武将、顶级历史武将，还有唯一的超级历史武将，诸如吕布和诸葛亮就属于超级历史武将谋士。我说你别愣着了，既然要加入我们野狼寨，那就去那个投名状吧。啥？投名状？就是打家劫舍呀。别这个那个的，明天我带你们去，你要第一个给我冲上去。哦，好的，我一定第一个冲上去。萧晨可不管明天怎么样，今天先答应下来再说。等下还要去探查山泉水，不能耽误了正事。只是他有些不好的预感，这下山是要打劫哪里？希望不是自己想的这样，便问道：“2当家的，明天我们去哪里打劫啊？”2当家想都没想，脱口出道：“大牛村。”什么？真的是好的不灵坏的灵，还真是大牛村。这要是自己第一个冲到大牛村里面，那自己别说还要去招降诸葛家，
不被他们拿着锄头砍死都是好的。不过不急，还有时间，这个事情慢慢来，先把正事搞定，迟点下山通知他们就好了。震惊过后，就在二当家发怒前，萧晨立即说道：“没问题，没问题，我愿意。”说完便退下了，又问三胖道：“兄弟，我听说这里有条山泉水。”“是的，就在后山，那是我们日常用水的地方。”“哦，那我可以去看看吗？”“没问题，我带你去。”萧晨跟着三胖去他们日常取水的地方。地方倒是不远，还没到呢，就听见潺潺的水流声。过了一个转弯，眼前出现了一条小溪。小溪底部全是各色鹅卵石，清澈的流水中还有一条条小鱼在无忧无虑地嬉戏着。三胖说道：“这里是我们日常洗澡洗衣服的地方，取水的地方还在前面。”走！沿着小溪一直往前方走去，再次经过了一拐角，前方有一潭清泉，清泉的上头是一条淅淅沥沥的小瀑布。说是瀑布有些夸大了，其实就是几束不大的水流从上面挂下来。这里就是了。萧晨大喜，一看眼前清澈见底的一汪清泉，迫不及待地蹲下来，双手捧着水喝了一口。好水，入口甘甜，这水可太好喝了。萧晨由衷地赞叹道：“哈哈，那是当然，这可是我们镇山之宝。”三胖引以为豪道：“这可是他们天天喝的水。”萧晨偷偷拿出了一个罐子，装满了后立即收回了戒指，动作一气呵成。一旁的三胖没有丝毫发现。任务完成。咦，怎么没有提示任务完成呢？萧晨一拍脑袋，自己还没给何高验证过呢，起身就要往山下走去。三胖赶紧问道：“我说你要去哪里啊？”“下山啊。”萧晨想都没想开口答道：“你下山干嘛？加入了我们野狼寨，没有命令是不能下山的，你不知道吗？”啊！这下萧晨傻眼，不能下山，这还搞个锤子啊！火大起来，当场就血洗了这里。不过他还是不动声色的道：“我们野狼寨有多少个兄弟啊？不多，也就300来号兄弟吧。”“我去！”萧晨快听吐血了，这下他的暴脾气瞬间压缩进了煤气罐中，不敢乱动了。这300号人要是跟他动手，那当场就被剁成肉泥了。第34章自创武技连绵无情剑。萧晨没办法，只好在山寨里面到处逛逛，只是这个三胖一直黏在自己的身边，寸步不离。山寨里面除了聚义堂，还有平时操练的演武场、睡觉的寨舍、仓库等等地方，有些地方是可以进，有些地方却是禁止入内的。无聊的萧晨在里面逛了一个遍，唉，怎么办好呢？原本还想跟山寨里的老二老三聊聊，不过人家连见面的机会都不给，谁叫他是新人类呢？至于其他土匪，他是看不上的。而那三胖也是过去策反，根本就没有作用。萧晨没办法，只好对三胖说道：“兄弟，我要去后山练级了，你还要跟着吗？”“是啊，兄弟，今天我一定要保护好你。”“好无奈啊，没办法，既然什么也做不了，那就只能去练级。”萧晨还不信了，大白天可以跟着自己，难道晚上了还能跟着自己？于是他这一练就是一个白天。不过等级到了20级后，经验值需求越来越多，到现在还没有升1级。好不容易熬到了晚上，三胖也熬不住了，现在机会总算是来了。萧晨一看身边没有人跟着自己，便开始偷偷下山。不过当他刚离开山寨一步，后面一个阴沉的声音响起：“站住！你想要去哪啊？”转头一看，不是那二当家还会有谁？此时还想着一搏的念头，于是查看了一下对方的信息：姓名朱剑桥，职业高级土匪武将，野狼寨二当家，属性血量3万，攻击力70，防御力50，技能灵蛇吐信，能力可以将雪花枪耍得上下翻飞，只差一点点就可进入4级武将行列。这一查看，萧晨立即放弃了跟他对拼的念头，直接认怂道：“哈，是二当家啊，我这不是见山寨里面太闷了，想要出来透透气吗？”朱剑桥再次阴冷的说道：“不会啊，我觉得今天很凉快啊。你要是还不想回去的话，我就请你回去了。记住，要是没有经过我的允许再敢下山的话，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不会了，不会了。”萧晨无奈只能回寨。不过长夜漫漫在游戏里也不用睡觉，大白天已经练了级，晚上再也不想再去刷怪了。再说夜晚的山林里，那不叫刷怪，那是找死。总之非常的不方便。这里不像当初自己在京城附近的那些地方，那里野怪普遍等级较低，而这里可不同，全是深山老林。万一夜晚出现一个白银级的怪物，那自己必死。所以晚上还是乖乖的待在山寨里面，一切等明天早上再说。无聊的他突然想起了白天山寨里面有演武场，自己晚上可以在这里试着练练前世的招式技能，说不定可以领悟出来，那岂不是发达了？于是来到演武场，开始了苦思冥想。前世在游戏里按照技能书上学来的招式可不是随意就能用出来的，因为它需要一个过程。
有些动作不是现在的萧晨的身体条件可以做得出来的，所以必须从简单的做起。他从基础的劈、挂、靠、推、顺、让等一套简单的武学动作开始打起，慢慢从生疏到熟练，再到凭本能用出。而这一切仅仅只经过了1个时辰便学会了，不是因为萧晨是什么武学奇才，而是原本前世就已经可以随时随地的用出这些招式。现在重新开始后，这个过程便被他在极短的时间内熟练了。这些最基础的招式原本已经刻在他的脑子里，能够轻易便掌握再正常不过了。萧晨慢慢的闭上眼，脑中回想着前世的一个技能，然后不断的回忆着那一套动作。前世是用剑的，剑作为兵器中的君子，几乎都是每一位游侠的梦想，他也不例外。这里就是演武场，当然18般武器样样都有，里面可以使用武器，但是不能拿走。便顺手拿起了一把白板剑，开始练习起来。他现在练的是一个叫连绵无情剑的武技，如果这个技能能够自学成功的话，那就又多了一种 S 级的技能。为什么它是 S 级的？那是因为只要开始施展连绵无情剑，在不被对手打断的情况下，可以一直持续不断的攻击对手。这就是 S 级技能的强大，无需冷却。不过它也有致命的缺点，那就是这个技能对于实力跟自己不相上下或者之上的人用处不是很大。但是这个技能的优点是虐菜一流，那些不如自己的对手很有可能被他一波流给带走。前世这么多技能，为什么他选择连绵无情剑也是这个原因。如今的玩家的实力短期内是不可能跟得上他的，所以这个技能太适合不过了。此刻他在不知疲倦的不断重复的练习连绵无情剑的每一招每一式，每个动作都准确无比。不过一套武技练下来，熟练度几乎没有增长。萧晨没有气馁，他知道练武之道可不是一朝一夕就能练好的，每一招每一式都需要千锤百炼，要经过无数次的重复不断的练习才能练成。练着练着，不知不觉间沉浸在了这个招式的循环中，他竟然没有因为重复枯燥的动作而感到疲累，甚至越练精神越好。时间过得飞快，夜色从伸手不见五指到天色微明都没有任何发觉，只是不停地在舞动着长剑，沉迷剑到不能自拔。演武场里土匪们渐渐多了起来，他们惊讶地发现一位陌生的同伴在练着一套好看的招式，而后被对方飘逸的招式而感染，一个个都不舍得离去。直到最后，所有的土匪们都好奇地跑过来看这个同伴练剑。就在萧晨游戏舱的警报响起，才停下了练习。游戏舱这是要让他下线吃饭了，一夜没吃东西，饥饿度已经下降到20了。要不是系统已经察觉到他在进入到一个微妙的境界，早就提醒下线吃饭了。练了一个晚上，虽然没有练出，但是好消息是熟练度来到了2%了，只要经过50个夜晚就可以学会。因为这是原本就会的，所以这个技能不会对他产生任何的瓶颈，只需要把熟练度完成就水到渠成了。萧晨此刻感觉到自己的精神状态好得不得了，只是肚子已经饿扁了，没办法只得下线吃点东西。第35章，土匪下山抢女人。饮食后重新上线，此时土匪们早已在演武场里一排排静静地站立着，等着留在原地呆若木鸡的萧晨活过来。萧晨这才知道大家都在等自己，只听二当家朱剑桥一声令下，走，全体出发，这次的目标大牛村。女人统统抢到山上来，要是谁敢阻拦全杀了。刹那间，所有人的脸上什么样的表情都有，大部分表现得极为欣喜，而且还极为兴奋地议论着，早就盼着这一天了，我们是土匪，这一天天的待在山寨里面都快闷出个鸟来了。是啊是啊，大当家在的时候硬是不让我们去村里抢女人，现在好了，大当家走了，我们可以天天玩女人了。一旁没有吱声的萧晨环顾四周，并没有看到三当家，这次二当家带出了150人，可能山寨里需要人守家，所以没有兵力进出。萧晨开始盘算着怎么去通风报信，就在他思索时，队伍出发了。此时萧晨坐着白玉飞虎一冲而出，转身喊道，你们先慢慢来，我去为你们探路。不等其他人答应，只管冲下山去。坐在虎背上，整个人重心朝下，感觉一不小心就要扎下山崖。他只有双腿夹紧虎腰，双手抓牢后背那浑厚的毛发，这才不让自己从虎背上摔下来。白玉飞虎急速飞奔起来的速度快得让人发汗，原本感觉骑在虎背上是一种享受的萧晨，这次也感受到了肚子里上下翻腾，极为难受。此时肚子里各种部件好像要被震散震碎，他感觉这样下去自己可能要死在虎背上。两边的景物在飞速后退着，全身难受的萧晨没有心情欣赏，此时正紧紧地憋着肚子，尽量让腹部处于紧绷状态，这样可以让他好受一些。好在原本半个时辰时间的路程，在这么一加速下，只用1半的时间就到了。白玉飞虎此时正趴在地上不停地吐着舌头，急速奔跑了这么久，实在跑不动了。好在自己不辱使命，为主人争取到了时间。
白玉飞虎的心灵可是和主人相通的，萧晨着急，他也不由自主的会焦急。这就是血脉相连的感觉，也是宠物蛋中孵化的和后来驯服的最本质的区别。在游戏中，玩家们能够为得到一个宠物蛋而争破了头。只要拥有宠物蛋，那就意味着自己和宠物将会形成很奇妙的联系，而后来被收服的宠物就没有这种联系了。前世一个品阶稍微高一点的宠物蛋都要被炒到天价，而萧晨这头白玉飞虎恐怕没有几个人可以出得起价格。所有未成熟宠物等阶需要从白板开始，只是上限是可见的。萧晨在心中计算着时间，原本如果走路的话需要小半天的时间，而如今自己只用了半个小时，那就意味着村民们还有好几个时辰的时间跑路。时间不算太充裕，立即丢下还趴在地上走不动道的白玉飞虎，独自跑进大牛村，边跑边喊着：大家快跑啊，土匪来了！大家快跑啊，土匪来了！好些村民听到土匪二字都好奇的出来看热闹。一些不嫌事大的村民拉住萧晨道：年轻人，真的有土匪吗？是啊，野狼寨的土匪已经下山了，他们马上就要到了，你们快跑！那人原本还有一丝担心，但是听到是野狼寨的土匪，立即不当回事道：哎呦，我当是什么事呢？野狼寨过来不就是为了一点粮食吗？我们给一些就没事了。萧晨都快疯了，道：不是啊，这次不一样了，他们要抢你们的女人。对方立即嗤之以鼻道：年轻人，别瞎说，野狼寨我们还不知道吗？他们从来只是想要点粮食。原本还想解释下去，不过一个个解释时间上来不及，急得他一跺脚，立即朝着村子的祠堂跑去。村长就好像永远没有事情干一样，依然还在祠堂里一个人静静地擦着牌位。萧晨喘着粗气，上气不接下气地说道：村长，不好了，野狼寨的土匪要来抢劫了。村长听完萧晨的话也没在意道：没事，他们就只是来抢些粮食，我们给就是了。一直以来他们都这样，没什么大不了的。不是啊，村长，这次他们是来抢女人的。村长对这话依然漫不经心，微微一笑道：别乱说，野狼寨的大当家我知道，他是个好人。萧晨此时气得就想用自己沙包大的拳头来打醒他，再次快速解释道：不是啊，村长，大当家楚燕外出，已经不在野狼寨了。如今的二当家朱剑桥已经带着手下杀过来了，说要抢光村里的女人，所以你们今天必须走，而且要马上。我这是抢先一步跑出来的，你们还有几个时辰的时间。这下村长他呆若木鸡，震惊地问道：什么？你怎么知道的？是这样的，萧晨把这次去野狼寨的事情长话短说告诉了村长，这让村长一下子没有了主意，依旧只是在祠堂里来回踱着步，这让萧晨急得直挠头，说道：村长快点吧，再晚村子就保不住了。哎呀，别这呀这的，快点决定吧。好吧，你跟我来，我们一起去诸葛家问问，这里他最有见识。村长还是不相信野狼寨会做出这种事情，说到底是萧晨在他心中的分量还是太轻了，就差鲁豫那一句我不信。好吧，我们马上就去。萧晨也不跟他墨迹，立即拉上他就朝着诸葛圭家而去。还在悼念亡妻的诸葛圭此时正带着2个孩子跪在灵前祭拜他们的娘亲。娘啊，孩儿想娘了。娘啊，您能不能醒来看看孩儿也？呜！灵堂前2个孩子的哭声感动天感动地，就差感动阎王爷为他们更改生死簿。哭声远远地传到了萧晨的耳朵里，他一下子想到了自己如今不仅没了娘，而且没有了父亲，内心中感同身受。不过此时不是悲伤的时刻，快速跑进灵堂内，又一次把事情简单告诉了诸葛圭。什么？来村里抢女人？第36章，大牛村集体南下。对啊，你就快劝劝村长，让大家快跑吧。萧晨都快急哭了，诸葛圭倒是很明白事情的紧迫性，说道：是啊，这可不是儿戏，不管这事是不是真的，我们都要先做好准备。这哪里还有什么可去之处？村长苦笑道：可是能跑去哪啊？我们总不能跳进沂水游到对岸吧？诸葛圭思索了一下，道：要不我们向着阳都县的方向跑吧，说不定可以让县令派兵剿灭了这帮土匪。村长依旧摇头道：不可能的，我们拖家带口怎么会跑得过他们啊？到时候我们一个都跑不了。看着2人无计可施的样子，一旁还只有10岁的诸葛瑾出声提醒道：村长，父亲，这个大哥哥那里不就可以吗？他是新人类，想必他的村子就在附近。孩儿心想，那突然出现的山可能就跟他有关系。萧晨见这小子年纪轻轻，智力就不是常人可及的，果然被他猜了个8、9不离10，赶紧说道：对啊，我那里应该会很安全，要不所有人就去我的村子里吧。萧晨以询问的语气来征求他们的意见，心中却是惊涛骇浪，祈祷他们快点答应。
只要他们进了自己的领地，他就会想尽一切办法让诸葛一家安心的留下来。村长看着诸葛龟点头，担心的道：“那好，不过我们要收拾一下，时间上恐怕来不及啊。”萧晨这个郁闷啊，这都什么时候了，还想着收拾东西，立即道：“现在还整理什么啊？赶紧让村民们带上自己的孩子走啊，其他什么也不带，到底是人重要还是东西重要啊？”好吧，我这就去跟村民说。萧晨此时关切的看着诸葛龟道：“诸葛兄，你也快点带着2位公子走吧。不急，我先去把王七的灵牌收起来，就跟大家一起走。”半个时辰后，村民总算陆陆续续的收拾好东西出来了。好了，你们沿着河边一直走，穿过山洞，再向前10里路就到我的荣耀村了。好的，多谢你了。这次要是我们能平安度过，一定好好谢谢你。萧晨摆摆手，示意他们快走，而他自己这次骑着白玉飞虎，慢慢悠悠的往来的方向逛去。没错，就是逛，只要自己不过早的出现在土匪们的面前，对方一定不清楚村里的情况，也就不会急着赶来。就这样，他这一逛就是1个时辰。远远发现土匪们的时候，萧晨装作慌张的样子，下了白玉飞虎，急冲冲的朝着二当家跑去，大喊道：“不好啦，二当家，大牛村的人全都不见了！”二当家朱剑桥厉声说道：“什么？为什么会突然不见了？难道你昨晚去通风报信了？”萧晨赶紧说道：“冤枉啊，二当家，昨晚我可是一直在演武场，半步都没出过我们寨子啊！”二当家朱剑桥恶狠狠地瞪了萧晨一眼，直觉告诉他，这是跟眼前之人脱不开关系。大家加快速度！说完，带着众人小跑起来。一炷香的时间后，众人看到了空荡荡的大牛村。二当家朱剑桥怒道：“搜，都给我搜！我就不信里面没有一个人。”可是让他失望的是，村里果真一个人也没有。朱剑桥问萧晨道：“你知道他们是往哪里跑了吗？”二当家的：“我哪知道他们去哪里来啊？我来的时候就已经没人了，或许他们北上跑去阳都县了吧？”此话一出，立即被二当家驳斥道：“胡说八道！他们集体往北去干嘛？刚刚我去他们家里看了一下，他们大部分的东西还都在，说明根本就没有走远。”接着朝众人喊道：“大家扩大搜索范围，说不定就能找到他们留下的线索了。”萧晨有些担心的看着众人在一点点的扩大着搜索范围，这要是真的被他们查到了，那可是连自己的村子都要覆灭了。时间一点点的过去，原本以为土匪们没办法找到时，一位小土匪跑来对朱剑桥道：“二当家，我发现他们脚印了。”萧晨暗惊，糟糕，他们也大意了吧？好歹诸葛龟也算是历史名人，怎么还会有这样的疏漏？他前世没有接触过历史人物，以为对方会面面俱到，只是就算是个人，就不会事无巨细都能想到，何况就算想到了，又能如何？这么短的时间，这么多人的脚印，怎么可能会掩盖得掉？就算脚印没了，但遮掩的痕迹都还会在的。此刻朱剑桥大喜道：“哪里？就在河边，他们留下了杂乱的脚印，不过可以看得出来，他们是朝南走的。”朝南？朱剑桥的眼光不怀好意地看向了萧晨，说道：“你不是说南面没问题的吗？”萧晨打着马虎眼道：“哈，是啊，我上次特地去查看了，确实没问题啊。或许他们在南面发现了什么好东西，全村都过去看热闹了，也说不定啊。”萧晨算是忽悠过去了，不过朱剑桥可不会放过大牛村的村民，大喊道：“走，全体向南，跟着他们的脚印。”所有人都去了，萧晨也只能硬着头皮跟上去。这次真的是不去不行了。从大牛村往南看去，大山感觉就在脚下，不过走路还是需要几分钟的，尤其是那个山洞，不走近看是发现不了的。萧晨知道今天这个秘密保不住了，此时他已经顾不得土匪们的反应，骑上早已恢复体力的白玉飞虎，飞速朝着洞口而去。哼，早知道你有问题。朱剑桥冷哼着，继续说道：“走，跑起来，别让他们跑了。”土匪们远远地掉在萧晨后面，以他们的速度是没办法赶上白玉飞虎的。萧晨心中焦急，他此时不仅要通知大牛村的人做好战斗准备，也要通知自己的村民全部回到村子里。一盏茶不到，已来到了村长行政处。此时管家和大牛村的村长都还在，另外还有诸葛一家。萧晨急道：“管家，快去让我们的村民全部回来，土匪要来屠村了。”是。说完，管家一溜烟就跑得没影了。此时诸葛龟问道：“怎么了？是土匪发现我们了吗？”是啊，没想到土匪这么狡猾，最后还是被发现了。如今我们只有跟土匪死战到底了。萧晨握紧拳头，重重的一拳轰在了桌子上。村长起身非常歉意的说道：“萧晨村长，是我们连累你了。”萧晨摆摆手道：“这是哪里的话？我们2个村本来就应该同仇敌忾，接下去你们就躲在我们的村民后面攻击，由我的村民来保护你们。”萧晨村长，这怎么可以？现在是我们连累了你们，反而还要你保护我们。萧晨道：“没事，就这么说定了。”
此时的村长牛根深起身，深深地给萧晨鞠了一躬。叮，您和牛根深的亲密度达到40点。萧晨苦笑，这亲密度换的代价恐怕有些太大了，可以说是用自己整个村子的安危为代价换来的。千算万算，算漏了系统的无耻，他这是铁了心要将自己的领地给要回去啊！这次的运气说起来真不站到自己一边，系统莫名其妙的让这个二当家成了土匪头子，毫无预兆的下山来抢人，而他上次兑换特殊人才来的又不是武将，另外他想要练兵也求助无门，兵营都没法建，又不能转化成民兵。说来说去，还是自己太着急了，想着一步领先，步步领先。可不这样，自己是不可能赢得了那些大型工作室，更不可能躲过资本的控制，这就不可能让他按部就班，只能如此。只不过现在看来是福是祸还不清楚，没办法，他只能硬着头皮上了。于是立即起身开始兑换农民，不消片刻，把500个人口上限给兑换满值了，又把母亲和高级人才叫到自己身边。儿啊，这是怎么了？主公，发生什么事了？萧晨微微一笑道：小事，后面不管发生什么事，你们就在这里待着，哪儿也不去。接下来就看我的吧。第37章，刨冰，诸葛龟的作用。冲啊！杀呀！杀死他们！抢了他们的女人。野狼寨二当家朱剑桥举着自己手中的雪花枪，用力挥舞着，身后的土匪们士气高涨，一个个争先恐后越过他，朝着荣耀村冲去。此时500位村民已经严阵以待，列队在队伍的最前头，他们手拿锄头镰刀，甚至赤手空拳，一个个表情冷峻，等待着土匪的到来。大牛村的村民则是站在自己人的身后，准备随时补刀。他们手里的装备明显比自家的村民好了很多，虽然不是人人都有刀剑，但是好歹每个人都拿着铁质的器具。保卫家园的信念仿佛刻在他们的身体里了一样，没人恐惧，没人退缩，没人逃跑。此时萧晨并没有站在这些村民的身后，而是待在村长行政处。他不是怕死，而是准备随时兑换出死掉的村民。跟他一起待着的有自己的娘亲，有村里的高级人才，另外还有诸葛家、村长和村里的女人们。因为现在兑换出来的全是男性，根本就没有女性，这种不是 bug 的 bug 兑换方式让萧晨产生了刨冰的想法。对他来说，只要不让土匪杀到村长行政出来，前面的人无论死多少就兑换多少。杀呀！战场上的热血感染了所有的村民，他们发出巨大的呐喊声，挥起自己手中的器具，砍向来到自己身前的对手。只是杀伤效果欠佳，土匪的血量只是下降了很少一点，而土匪们的攻击直接造成了他们1/3的血量伤害，也就是自己的村民们几乎每伤到3次就会死1人。这也是萧晨预料之中的。现在唯一庆幸的是二当家没有上来，他只是站在后方静静地看着土匪们单方面的屠杀。或许是看不起自己这些村民，又或许是没看见有威胁的人物，他也不打算出手。在任何游戏里 BOSS 几乎都有这个臭毛病，一定要先装逼，看着自己手下死后才出手。还好他装逼，这才没让自己的村民快速团灭，那就继续装逼下去吧。只是就算他没有出手，自己这边依然有莫大的劣势。终极村民太不经对方攻击了，他们如木桩一般，没有任何战斗技巧，只知道跟土匪以伤换伤，可是又换不过对方。此刻尸体已经堆积成山，可他们依旧没有后退半步。鲜血染红了这片大地，流经过草地，嫩绿色的小草吸收掉鲜血后更有活力了，一株株挣扎着，像似要从泥土中挣脱出一般，拼命地往上生长。鲜血流向土匪们的脚下，地上被他们留下一个个鲜红的脚印，村民们的呐喊声悲惨而又惨烈。一个个村民被长矛无情地扎进身体中，无力地倒下，无声地死去。荣耀村的历史不会忘记他们，他们的死亡为土匪造成了微小的伤害，他们的死亡为荣耀村争取了时间，他们的死亡为自己保留了一丝胜利的希望。更多村民从流民点里刷出来，前赴后继，永无止境。萧晨在村长行政处里疯狂地兑换着矿工，从刚刚的实际战斗战况上来看，只有矿工更加的耐抗，伤害更高一些。他现在能节省一点是一点，看情况非常的不乐观。自己这边伤亡实在太大了，而此时土匪们竟然还有一大半的血量，可自己能兑换的猎物已经只剩一小半了。这时诸葛龟有些看不下去了，他来到村民身后喊道：手中没有武器的人去死死地抱住他们，别让他们动弹，手中有武器的人上去砍他们，往他们的脖子上砍。他这一喊，村民们犹如开窍了一般，奋不顾身地往土匪们的身上扑去。有人抱住他们的大腿，有人抱住他们的胳膊，有人想要夺走他们手中的长矛。面对村民的人数优势，土匪们一下子没有了应对之策。满身大汗的土匪无暇顾及手持武器的村民，只能先去把挂在他们身上的人一个个的用长矛先捅死。可永远不知道害怕的村民，只要看到有人被捅死，立即就有人上去接班，
义无反顾地再去抱住土匪。此时诸葛龟又喊道：“对，上去咬他们，哪里都可以。”下一刻，土匪的身上除了铁器造成的伤口，还有村民们的牙印，而他们的血量开始不断加快速度地往下降着。土匪们被村民们如此卑劣的行为弄得无力招架。俗话说，猛虎架不住群狼。他们现在就像是被人肉洪流给冲刷的来回游荡，就像是大湖中的浮萍，无法去控制自己的身体，只能任凭湖水的晃动而摇摆。滚开！你们给我滚开！啊！疼死我了！面对村民的新招数，土匪们终于坚持不住了。随着第一个土匪开始死亡，其他土匪也开始陆续的死亡，情况开始朝着自己有利的一面转变了。就在此时，看见情况不对的二当家大喝一声：“带！”那文弱书生，你这是在找死！既然你想死，我就成全你。说完，大步朝着诸葛龟跑来，看这情况，分明就是想要杀死他。诸葛龟大急，赶紧喊道：“快！”分出一部分人去拦住他。随着土匪们陆续死亡，现在能腾出手来的村民越来越多，他们开始冲向二当家。不过村民们还没有接触到二当家，就被他一枪刺翻在地，从此没有了声息。70的攻击力果然可怕，村民被直接秒杀了。接着第2位、第3位接连不断的跑向他，虽然挡不住一击，但是也成功延阻了二当家的脚步，让他始终不能靠近诸葛龟。二当家看着自家的兄弟人数越来越少，心中焦急。暴躁的他现在犹如愤怒的猎豹，全身青筋暴起。只有被激怒的猎豹才会如此，而激怒他的人却靠近不得。此时他狰狞着大喝一声：“灵蛇吐信！”瞬间脚下疾走，长枪如长蛇，枪头如蛇信，配合着犹如鬼魅的身形。这一枪毫无预兆，速度奇快无比。村民们随着他的脚步移动，一个个迎面倒下，眨眼间就直刺到诸葛龟的面门。危险！第38章弹尽粮绝，白玉飞虎再次晋级。萧晨大惊，因为速度太快，他对眼前的危局无能为力。眼看着长枪已经刺到了咽喉，看来诸葛亮他们刚丧母，又要丧父了。萧晨不忍直视，闭上了眼睛。就在这个危机关头，诸葛龟身上金门大开，身上光照显现。嗡！长枪戳在光照上，立马发出嗡鸣声。二当家一愣，没想到小小的村子里还有这等高人，可也仅仅只是停顿了一下，又继续不停地将长枪刺在诸葛龟光照之上。诸葛龟有心躲避，可惜自身没有武技，频频被长枪刺中。光照在长枪的攻击下，不停改变着形状。在萧晨看来，光照随时都有可能破碎。他知道任何能量光照都是有时间限制的，只要时间一到，光照就立即消失，而在攻击状态下更是不可能持久。那到时候诸葛龟可能不需要几枪就会被捅死了。当下焦急的大喊道：“白玉飞虎，快上！”白玉飞虎一冲而出，眨眼间就来到了二当家面前。好在此时光照还没有破。负一，土匪二当家正一心想要刺死诸葛龟，一个不察便被白玉飞虎扑倒在地上。不过此时二当家的头顶上却只飘起了一点伤害。白玉飞虎已经尽力了，他上次晋级失败，攻击只有40，根本就破不开二当家50的防御。可二当家随手抓住了身上豹子般大小的白玉飞虎的后腿，猛地一甩手，立即被扔出了机密院。负30，很显然双方实力差距太大，白玉飞虎不是对手。愤怒的二当家起身就跑向白玉飞虎，萧晨大喊道：“躲避他的攻击，不要硬拼。”白玉飞虎不行，萧晨自己照样不行。如今他的攻击还不如自己的宠物呢。他现在只是想要拖延一点时间，等着自己暴兵出来的村民把其他小土匪给先清理干净。白玉飞虎虽然攻击力不行，但是他的身法可就让二当家没办法占到便宜了，毕竟他的上限可是传说级别的。看着他不停地躲避着二当家的攻击，这让萧晨稍微放心下来。他没有停下暴兵战术，戒指中的资源还在不停地减少着。有了诸葛龟指挥的村民渐渐地开始占上风了。虽然村民们还是不停地死去，但是土匪们的数量同样也在不停地减少。140人、130、20，眼看着土匪就剩下最后几人了。再看此时土匪身上密密麻麻的趴着数不清的村民，一只手上都挂着3个村民，一只脚上缠着4人，身上又被压着数人。更过分的是，几人在抠他的眼睛，而他还看到了有人竟然使用毒龙钻，这是要舒服死他吗？唯独留下洁白的脖梗供自己的村民攻击。这些挂在土匪身上的村民也没有闲着，张嘴撕咬着对方。此时的小土匪别说攻击了，就连动弹都费劲，可以说大局已定了。随着血量的不算损失，几分钟后，最后10位小土匪也结束了他们的使命，总算就剩下二当家了。不过以如今二当家那属性，自己这里没人奈何得了他，想要耗死他基本上是不可能的。这样下去，最后死的肯定会是他们。
萧晨焦急地看着不停闪避着对方攻击的白玉飞虎，苦苦思索着对策。紧张的他始终都不能放开那紧握的拳头。此刻的他心中焦虑万分。如今他的底牌太少，可以说现在所有的底牌已经出尽，戒指里的资源已经快用完，而有的也就只是剩下那几十位矿工了。萧晨村长，我看你的宠物已经可以晋级了，怎么还没晋级呢？啊！一直在紧张关注着白玉飞虎的萧晨没有注意到诸葛龟对他说什么，只是下意识地答应了一声。萧晨村长，我说你的宠物已经可以晋级了，为什么不晋级呢？诸葛龟又重复了一遍问话。这下萧晨听清楚了，说道：哦，我缺少黑铁级的野兽，上次给他服用过一次，可惜没成功。萧晨没有看诸葛龟，现在哪有心情关注其他地方，一直把注意力放在眼前一人一兽身上。只见诸葛龟从手上戒指中拿出了一样物品，推了推萧晨，说道：你看看这个，应该可以让你的宠物晋级了。萧晨其实依然没有在听对方说什么，只是随手拿了过来。不过当他低头一看手中的物品时，顿时大喜。宠物晋级丹可以让宠物晋级，成功率 50%， 要是已失败一次，成功率再提高 25%， 限黑铁级以下。啊，诸葛兄，你怎么会有这东西的？这可太好了，这东西出现的太及时了，刚好可以给自己的白玉飞虎用，而且 75% 的几率已经非常高了，这次肯定可以成功。真不能小看三国里面的名人，随手都可以掏出这种好东西来。早年间我做郡城的时候有人送我的，这对你的大狗有用那就好了，快点给它服用吧，我先挡住它。说着就想继续放出自己的光照，不过萧晨摆手道：这次就不用你来冒险了，还是让我来吧。对着白玉飞虎招了招手，对方立即飞奔而来，一口吞下了萧晨扔出的宠物晋级丹。而萧晨看着追来的二当家扔出手中的匕首，自己飞向了狂奔而来的二当家。负一，二当家立即被萧晨的攻击吸引，仇恨值转移到了他的身上，那枪头快速朝着他的脖颈处刺来，这下攻击让他感到了危机，这才是游戏开始后的真正危险时刻。因为实力和对方实在相差太远，想要依靠眼睛的判断是不可能的，只能根据前世的战斗经验进行提前预判。就在要刺中那一刻，萧晨的脖子瞬间移开，那枪头刚刚好擦着脖子上面的皮肤而过。负十，二当家微微一愣，他惊讶对方竟然躲过去了。萧晨也暗道好险，看来菜鸟状态的他还不能很好的适应现在的属性，好在刚才那一招惊险的躲过去了。呵呵呵，算你运气好，躲过了我的必杀一招，那就再接一招吧，看你还能不能躲得过去。灵蛇吐信，刷刷刷！二当家连续用出了数十枪，只是萧晨根本就没有打算接招，一路飞退外加一次瞬移，险之又险的躲过了他的技能攻击。可恶！二当家不甘心的继续朝着萧晨攻击。就在二人战斗时，白玉飞虎再次全身光芒大盛，闪耀着金属的黑芒。光芒又持续了10秒钟，系统提示来了。叮！宠物白玉飞虎从青铜晋级为黑铁，属性翻倍。第39章，土匪二当家的命格。萧晨飞身后退，晋级完毕的白玉飞虎立即过来救驾。这时萧晨才有时间查看它的属性。宠物白玉飞虎，等级20，经验值3550年6月万，类型飞行类坐骑，20级后可乘骑，40级后可空乘。品阶黑铁，每10级提升一个品阶，极限传说。资质7，基础属性攻击力80，防御力80，攻速 0.45 秒每次，闪避 0.45 秒每次。消耗属性血量16000 16000，耐力8080，体力8080，力量8080，精神力90 10+80，饥饿度100-100。五行风，技能咆哮虎碎虚灵。介绍平时可与主人共同作战，飞行和成为坐骑时不可攻击，达到传说级后不受此限制。忠诚100，虎碎虚灵1级，幻化出一个虚影，合力攻击一次，攻击翻倍。冷却时间1分钟。果然没有让萧晨失望，这个属性已经比高级武将的属性要高了，而且这个技能甚至可以破掉4级武将的防御。被狂虐了数个时辰的萧晨总算可以出一口恶气了，大喊道：给我虐杀他！晋级后白玉飞虎身体暴涨，如今已经有了正常华南虎般大小，全身体魄犹如钢筋铁骨，浑身散发着傲人的气势。嗷呜！此时荣耀村的天空上突然降下了大雪，好像那云层之上雪花是被这声虎啸给震落的。大雪一片片落在大地，一片片落在村民身上，一片片落在四周的房子上，分外的柔和。可二当家却没时间欣赏，随着咆哮声，
白玉飞虎径直冲到二当家眼前，二当家随即挺枪朝着白虎刺去。呲呲呲，长枪在白玉飞虎身上擦出一朵朵的火花，雪花在碰到火花的瞬间融化成了一滴微小的雨水，掉落在地。此刻二当家身形灵动，趁着白玉飞虎落地之际发动猛攻。负一，负一，负一，灵蛇土性技能用尽，只留下了一连串的一。此时的他根本奈何不了白玉飞虎。萧晨见二当家的攻击软绵无力，心中大畅，叫你给我嚣张，白玉飞虎，让他尝尝虎碎虚灵的厉害。白玉飞虎身边幻化出一个虚影，随即又融进自己的身体，身形暴涨，瞬间虎爪落在了二当家的脖颈上，当即血花四溅，整个人没有任何还手之力，便拍在了地上。噗呲，负1万，致命伤害。血量一下子狂减了1/3，他的攻击破不了对方的防御，再加上刚才的虎啸引发了失神，这让他心神俱失之下，才造成了致命伤害。如此巨大的伤害让二当家失去了战斗意志，满脑子都是不可置信。刚刚还被他们攻击的岌岌可危的小村子，如今居然可以轻松击败他，这一定是一个阴谋。心中越想越害怕，爬起来就朝山边跑去。萧晨怎么可能会放过他？命令白玉飞虎继续追击。猛地一个跳跃飞身，再次把二当家扑倒。负60，弱点。白玉飞虎的攻击没有激起二当家的反击欲望，反而让他跑得更快了。萧晨还就不信了，这要是还能跑了，他就把自己的陈字倒过来写。负60，弱点。负60，弱点。负60，弱点。二当家没命的往回跑，可惜不断的被白玉飞虎扑倒，血量越来越少的他，气力也越来越微弱，如今血量已经下降到1万以下了。而此时离山边还很远，这让他绝望了，再这样下去，很快就要死在这里。啊！二当家突然转身不管不顾的扑向白玉飞虎，打算跟他同归于尽。白玉飞虎也没跟他客气，用自己钢铁般的身躯狠狠撞向他。负60，弱点。负1，二当家的身体如风筝掉线般倒飞出去。啊！为什么？为什么会这么强？二当家吃力的说着，此时再也已经没有力气起身了。萧晨喊住了白玉飞虎，站在二当家身旁，笑道：“呵呵，因为他是白虎，他秃头。”对方虽然没有听明白，但看着眼神不善的对方一步步走来，他知道接下去要发生的事情了，威胁道：“你别过来，你不能杀我，我可是野狼寨的二寨主，杀了我，我的兄弟们会来报复你的。报复？很可惜啊，杀了你，他们并不会知道。求求你别杀我，我愿意投降，认你为主。”可萧晨依旧没有动容，眼神依旧冰冷，他此时只有杀意，冷冷道：“你死后，我很快就能培养出跟你一样的武将了。死吧！”杀了他这么多兑换出来的农民，他怎么会不恨？虽然看起来只是游戏数据，但毕竟他们是自己人。自己村里确实太缺高级武将，但是杀了他，凭着自己高于其他人的幅员，还是有很大可能爆出那东西的。啊不！白玉飞虎一爪子将他的心脏掏了出来，丢弃在路边。看着躺在地上的土匪二寨主，身边还爆出了几样物品，当即看到了一枚熟悉的物品，立即伸手抓去。看到此物名称后，萧晨大喜，哈哈，果然，我就知道会爆。他看了一眼，朱剑桥，命格，职业高级土匪武将，野狼山寨二当家，说明任何人融合后有几率进阶为中级武将，甚至高级武将。萧晨又回村来到剩余的农民中，说来也巧，他发现了一位跟这位土匪极为相似的农民，而且潜力还不错，对着他道：“这个给你，从今往后你就叫朱剑桥。”是，这种属于低级命格，没有什么限制，融合的时间也很快，想必又一个朱剑桥就会出现了，到时候自己就能反过来对付野狼寨了，这才是萧晨的底气所在。看了一下时间，战斗从中午一直持续到了天黑，想不到这一战这么的惨烈，还好获胜了，这要是输了，那自己就血本无归了。这也算是一将功成万骨枯，此次他不知道兑换了多少村民。萧晨手里的野兽已经很少了，此时土匪们的尸体已经被刷新了，留下一堆物品，大手一挥，地上的东西统统吸到了戒指里。此次获得各种武器乘150，铜币270枚。从获得的装备上看，自己倒是没有亏，反而还赚了一些，虽然这些全是白板武器。此时萧母从人群中挤出来，来到萧晨的面前，不停地摸着他身上各个部件，一脸担忧地说道：“儿啊，你没事吧？”萧晨心里感动道：“娘亲，没事，我会出啥事啊？那就好，那就好，以后这么危险的事就别做了。娘可就你这么一个儿，要是你有个什么闪失，娘可怎么活啊？”萧晨宽慰萧母道：“娘亲放心吧，我会没事的，我这不是有我的宠物在吗？有他在我就没事的。”
那就好，那就好。对于这个母亲，萧晨内心只有感激，有她在，就能减轻对自己父母的思念。把萧母带回房内，并嘱咐她不用担心领地内的事情，自己都会办好。转而来到诸葛圭身前拱手道：“多谢诸葛兄，这次要不是有你，我的荣耀村可就毁了。萧晨村长，你可别这么客气，这次多亏了你，要不我们大牛村可就不复存在了。没想到一向只是要粮的野狼寨会如此丧心病狂，所以我们还是不要对土匪抱有什么期待，他们说翻脸就翻脸，只有自己掌握了足够的实力，才能击败任何对我们有企图的敌人。”诸葛圭若有所思的点点头。就在此时，系统再次响了，额外赋诗一首：一声虎啸惊原野，寒冬以水落白雪，匪窜村庄夺人命，今朝尽急人杀绝。第40章大牛村投靠。叮！您因为在极短的时间内兑换了过多的村民，现在对您的荣耀村限制使用村民兑换服务1个月，在1个月内不能使用村民兑换系统，但您在此期间获得的好处不予收回。随后又进行了全服播报。叮咚！有人利用系统规则进行无限刷村民，为了防止这种行为，今后村庄兑换村民只能兑换上限的一半，而且全部为男性。如需要女性，请自行想办法。萧晨这个郁闷啊，暴兵后一正来了，1个月不能用兑换系统，可如今就剩下几十位矿工，这可难办了。暴兵玩法也只能在刚建村的时候用，要是以后大家等级升高，对手实力也会随之变强，那就算再多的村民也没用。不过转念一想，官方这不是在无形中帮了自己吗？自己已经用过一次了，而其他人就再也不能进行这样的操作了，所以这个 bug 没了就没了。严格来说，这也不能算是 bug， 谁会在刚建村的时候就存了这么多的猎物？也只有拥有无限空间戒指的玩家才有这个能力办到，这就遏制住了跟他有一样奇遇的玩家。想到这里，萧晨笑了。至于怎么获得村民，还有其他方法。随后萧晨大为高兴，立即就把主意打到了大牛村的身上。他转身对出来看热闹的村长牛根深说道：“村长，我消灭的只是野狼寨一部分的土匪，如今山寨里面还有很多的土匪，虽然现在险情暂时解决了，但是你们始终都在他们的威胁之下。”啊，这可怎么办啊？那他们只要下山，我们村子就遭殃了。村长在经历了刚刚的惊险后，他这次是真的怕了。萧晨继续吓唬他道：“是啊，村长，我也不会长时间待在山寨，我完成任务后就会回村的。那我就没办法再次为你们报警了。”哎呀，这可怎么办啊？我们也请不起县城的护卫队啊。不知道萧晨村长能不能来我们村里保护我们呢？此时的村长已经有些口不择言了。村长，你是不是糊涂了？我要是去了大牛村，那我的荣耀村可怎么办啊？是啊，是我老糊涂了。这也不行，那也不行，难道我们大牛村就这么完了吗？牛根深陷入了绝望，这样下去，他大牛村随时都可能有覆灭的危险。此时，诸葛圭提醒村长说道：“村长，萧晨村长既然不能出来，那我们住进来不就可以了吗？”是啊，我怎么没想到呢？不知道萧晨村长能不能给我们一些位置呢？牛根深抓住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期待地说道。萧晨一听果然来了，赶忙道：“没问题，你看我们村现在就这么几个人了，位置空得很。既然你们现在都在，那我就帮你们入籍吧。”好，大牛村有200多人，男女比例大概1比1，再把他们都入籍后，2个村所有人加起来都不足300人。萧晨一看大牛村村民的等级并不下于自己村，他们全都是中级的，虽然人少，但是工种却多了3个：石匠、铁匠、裁缝。此时村里的人口结构是：非战斗类，中级人才，中级农民70人，渔民22人，矿工75人，伐木工32人，工人13人，建筑工21人，中级石匠3人，中级铁匠2人，中级裁缝5人。高级人才，高级农民王二牛，管理农民，村长牛根深。特殊人才，专家级管家流氓，专家级酿酒师何高。历史级人物，诸葛圭、诸葛瑾、诸葛亮，非主从关系。家人，萧母。佣人4人。战斗类，高级人才，高级土匪朱剑桥。现在诸葛家已经成了自己的村民，可这并不意味着诸葛亮他们就一定会认自己为主，如果发生意外，还是随时可能离开。不过如今好在有了高级战斗人才，那村子里就有了一定的安全保障，自己出去也不是很担心。为了防止有人再次进来，萧晨对着朱剑桥道：“你现在去把洞口守好，不能让陌生人进来了，除非那人说要找我。”是。这位正在融合朱剑桥命格的农民，此时的忠诚度达到了80，萧晨还是很放心安排他做事的，因为忠诚度的及格线为60，此时只要没有外来因素的诱惑， NPC 几乎都不会突然叛变，更不用说忠诚度80了。看着朱剑桥朝着洞口走去，转头再看看其他人，也都各忙各的去了。
如今有了管家和村长共同管理，根本就不需要萧晨费心。这时他看见何高正要走远，连忙叫住他道：“何高，你等下，我找到山泉水了。”听闻村长找到了自己需要的水，赶忙转身回来。萧晨拿出从野狼寨里弄来的泉水，交给了他，立马尝了一口，巴扎着嘴巴，脑海中在评价着这水的品质。不一会儿开口说道：“主公就是这个水，不知道你是从哪里取来的？”在那边的山上。萧晨手指指向鸡鸣山方向：“主公，这个谁你还要再去取一次？”萧晨不解地问道：“啊，怎么了？还不行吗？这水要是酿造一般的酒已经可以了，不过还达不到我的要求，我需要这条山泉的源头水，它的水质才能达到我的要求。”啊！萧晨心中为难，对方看出了他为难的神情，问道：“怎么了，主公？难道取不过来了吗？”无非就是再去一次。萧晨一咬牙说道：“没问题，我再去取来。”现在已经天黑了，也就是说3天的任务时间还剩下一半，他必须加快速度。此时就算天再黑也要启程了。之前小地图上已经有了通往野狼寨的路，天再黑行走也没什么难度，只需要注意野外的怪兽即可。可如今白玉飞虎足以让自己的安全无忧。经过村口，萧晨带上了朱剑桥。他不去可不行，虽然真正的朱剑桥已死，但是寨子里的人现在可不知道，名义上他还是野狼寨的2当家。朱剑桥的速度跑得不快，萧晨坐下的白玉飞虎只能慢慢的跟着他。几个时辰后，已经累得虚脱的朱剑桥来到了山上，趴在地上喘着粗气。“2当家，你怎么了？”一位土匪跑过来关切地问道。我没事。”呼哧呼哧，可把我累死了。朱剑桥喘气道：“2当家怎么了？你怎么这么狼狈？我们的兄弟们呢？”“唉，别说了，兄弟们全都死了，就剩下我们2人了。”“啊，那我们要不要召集人手再去大牛村？”朱剑桥当即劈头盖脸的骂道：“去什么去？你想要找死是吗？快去把3当家的叫来！”“是。”被口水喷了一脸的土匪立马转身去禀报3当家。很快，3当家急冲冲的跑来，一看见朱剑桥，仔细的打量了他一番，道：“咦，怎么总感觉你哪里有些不对劲？”朱剑桥见对方发现了一些端倪，赶紧转移话题道：“没什么不对劲的，刚刚打了一场，体力透支，现在气色不好。”这一说话，对方又问道：“我怎么感觉你说话的声音也变了？”“我风寒入体，嗓子哑了，你不要问东问西的，我差点就被他们打死了。”这位憨憨的3当家倒是没有疑心，他只是关心2当家才有此疑问。他这才转移话题道：“怎么了，2当家？这次下山出什么事了？”“唉，全军覆没了。”3当家讶异地问道：“那大牛村出了什么厉害人物吗？”“大牛村倒是没有什么厉害人物，不过他附近的村庄里却出现了一个高手。”“什么？我们怎么从来没听说？是什么人啊？”萧晨微笑着站出来说道：“是我。”第41章，收服野狼寨，发现子母泉。“什么？是你？牛大！”3当家无论如何也不能相信，眼前这个新人类会有这么强。“怎么？你想试试？”萧晨冷声道。“老3，你可别乱来，主公可不是你能敌得过的。”朱剑桥却不慌不忙地说道。“什么？你怎么称呼他为主公？”3当家再次惊呼道。“没什么，技不如人罢了。”朱剑桥无奈道。“那你们这次回来干什么？不会是想要占山为王吧？这里可是大当家的地盘。”“老3，大当家已经不会回来了。如今我们需要找一个新的靠山，要不然凭我们的本事，很快就会被人吞了的。”萧晨见这个朱剑桥的口才这么好，立即打蛇随棍上道：“你难道就这么喜欢做土匪吗？谁喜欢做土匪啊？我们还不是活不下去了才去做土匪的。”3当家憋屈的道：“那现在有一个这么好的机会，让你们改变自己的命运，你还犹豫什么？可是以后大当家回来了怎么办？”没想到这个3当家对那楚燕念念不忘，看来土匪之中也不全是尔虞我诈。萧晨拍着胸脯说道：“这又有何难？只要你认我为主，我把这里建设成高级山寨不就好了吗？你真的能把我们的野狼寨建成高级山寨？那是当然的，不过这野狼寨要成为我的附属村庄才可以。”“好。”没想到3当家的梦想是让野狼寨晋级。叮！土匪3当家潘大龙将野狼寨转交给你管理，请问是否接受？“接受。”叮！潘大龙认主条件：您需要将野狼寨建成高级山寨。果然，重情义的土匪连认主的条件都不一样。萧晨好奇地查看了一下他的人物信息：姓名潘大龙，职业高级土匪如是，野狼寨3当家，属性血量2万，攻击力20，防御力50，智击60，技能
调虎离山。能力有一定几率调动敌方士兵，智计越高，成功几率越高。萧晨没想到对方看上去憨憨的，居然还是纯谋略型的儒士。这种人基本上属于手无缚鸡之力的类型，也没有法术伤害。不过他一旦施展技能，就有可能让敌方中计，是军队中不可多得的人才。不错，潘大龙，你的能力很不错，我看好你。现在带我去看看咱们山寨里的情况吧。好的，寨主。二人穿过长长的过道，来到聚义堂，又从聚义堂的侧门来到寨主密室。寨主就在这里了。萧晨见寨主密室不大，也就10来个平方，里面摆设简陋，唯一明显的地方就是一个大屏幕。抬头一看，野狼寨终极山寨。寨主萧晨，属性无，特产大理石、山泉水，资源区大理石矿区2处，山泉水1处，点击见详情。寨房初级围墙，建设面积20亩，开垦面积无。领地建筑寨主密室、聚义堂、演武场，寨设30座，土匪转职营。领地之时200-200，金钱0，物资粮食15201斤，肉食乘3544斤，大理石乘2000块，兵营图纸乘1。人口155-15500。非战斗类终极厨师乘4人，战斗类终极人才终极土匪乘150人，高级人才高级土匪潘大龙。相当普通的一座山寨。土匪的山寨是不能召唤土匪的，他们只能把掳掠来的百姓或者自愿者通过土匪转职营才能转化成土匪。萧晨假意来投的时，之所以没有让他去转职，那是大当家刚刚要离去，因为这个变故才让他躲了过去。看着里面的信息，眼尖的他看见了一样物品，兵营图纸。这可是好东西啊，自己村子里空空荡荡的建筑区域，正好需要一座兵营。转头对潘大龙说道，快把那张兵营图纸拿过来给我，我有用处。是寨主，这东西留在我们山寨也没用处，我这就去拿。萧晨看着潘大龙高兴的离开，看来这个人确实值得培养。从刚刚接触下来，发现此人私心不重，这要是私心强的人士不会有这种表现的。很快潘大龙拿着图纸过来，萧晨接过图纸一看，眼睛亮了起来。兵营图纸，此图纸为楚燕留下的，额外增加一种特殊兵种。果然好东西，这次又赚大了。绝大部分的兵营图纸都是不带任何特殊兵种的，只有历史级武将留下的才会有机会获得他的特有兵种。从现在的情况来看，野狼寨的大当家应该就是张燕无疑了。好了，你们安心待在这里吧，如果有危险就回到我们的主村，主村的坐标我已经留好了。接下来野狼山寨就交给你了，等我把主村升级到大村，我就可以来升级咱们的山寨了。如果有人来投靠我们山寨的话，收了就是，不过现在不要主动去打劫，最近山下很危险。寨主，我们可是土匪啊，难道还怕别人？还有，不要叫我寨主了，叫我村长。是，村长。你们只是小土匪，别人是巨匪，等下被人吃的连骨头都不剩了。要是缺粮食的话，就来主村里拿，平时带着兄弟们多多训练。是。吩咐完，萧晨往山泉水那边走去，自己的任务可就是来这里取水的，没想到收编了一个山寨。这种超标严重的任务也只有自己侥幸可以完成，要是换成其他人都不知道死了几次了。这次能够得到一个山寨，确实是心有余悸，希望以后不用这么刺激。要是每次都在刀锋上行走，迟早有一天会出事。沿着上次经过的路径，他顺利的来到了水潭边上，看着上方的泉水沿着山壁顺流而下。这次看起来泉水又小了一些，应该是枯水期到了。一手打着火把，一手扶着陡峭岩壁，慢慢朝着山泉小道上走了约莫一盏茶的时间，来到了一个小山洞里，火把举在前方，隐约看见又有一方泉水。刚刚走进那处泉水旁，提示音来了。叮，您发现了子母泉。第42章忠诚全服第一小村。何高的判断没有错，这里果然是泉水的源头。至于这个子母泉的品质，萧晨没办法判断，只能带回去让他这个酿酒师来评价。带了一些泉水放进戒指后，又慢慢从这条小道上下来。回到野狼寨后，他又带上了2位厨师，改善一下村民们的伙食。最后又在山寨的演武场练习他的连绵无情剑，这一练就是一夜，熟练度从 2% 变成了 4%。等到天亮后，自己先回村子里去，朱剑桥就慢慢走回去。当他途经大牛村的时候，看见村民们正在里面搬东西。萧晨不解地找到牛根生问道，老村长，这是在搬什么呢？哦，我们是在把大牛村里的东西往荣耀村搬呢，那里什么也没有。好好，原来是嫌弃自己的村子，不过他们这样搬过去也好，要不是自己的附属村落名额有限，他还想把大牛村给加进来。了解事情后，又赶紧回村，把身上的兵营图纸拿给建筑工去建造，而后又找到何高，把子母泉的泉水交给他。
萧晨期盼地看着何高把泉水送进嘴里，看着他不停地吧唧着嘴巴，关切地问道：“这水怎么样？”何高没有理会萧晨，紧闭双眼，口中舌头在不停地游走着，好似在感受着这口泉水的不凡之处。萧晨静静地等着，好一会儿后，对方方才开口道：“主公，这泉水绝对是顶级的，是我尝过最好喝的泉水，我一定会为主公酿出最顶级的好酒。”何高这么说时，任务还没结束，萧晨必须要从他口中得到答案才能算通过，于是笑问道：“哈哈，这就好。不过这任务算是通过了吗？”“通过了，主公，这泉水我再满意不过了。”话音刚落，系统提示音来了：“叮，恭喜您的荣耀村正式成为全服第一小村。叮，您的荣耀村正式成为全服第一小村，请问公开还是匿名？”“公开。”叮咚，三国玩家萧晨第一个建立了荣耀村，奖励特殊建筑一座。叮，恭喜玩家全服公告一次，获得声望1000点。叮，您获得转盘一次。萧晨眼前立马出现了一个大转盘，上面显示有10来种特殊建筑：女娲娘娘庙、皇帝雕像、高级城墙、终极传送阵、西凉铁骑营、空中楼阁。看着眼前一个个格子里面的建筑，一个比一个诱人，哪一个都不想放弃。不停吞咽着口水的萧晨按下了开始按钮，转盘飞速旋转着，格子里面的建筑名称瞬间融成了一团。指针飞快地闪过各种格子，在转盘转到最高速后渐渐变慢。又经过1分钟后，指针上的格子开始定格了。叮，恭喜你获得超级投石机一台。萧晨还没有明白为什么一台投石机可以称之为特殊建筑，这不就是武器吗？不过下一刻就知道自己想错了，他的视角立即变成了鸟瞰图。叮，请把超级投石机安装在所需位置上。萧晨俯瞰着下方，能放的位置很容易想到了，无非就是那个唯一洞口的山顶上。先是把山顶的地面整平了，等到安装位置全部变成绿色时，才把超级投石机安放了下去。就在超级投石机放下去后，他才看到了这个超级投石机的不同之处。与其说它是投石车，还不如说是一个巨大的建筑。它的4个支撑架全都被死死地固定在了地上，那长达100米的摆臂看上去遥不可及，要不是还有几个联动摇杆，萧晨真不知道怎么去操作它。摆臂的最后端是一个巨大勺子状的发射楼，这里放上巨木、石块都是可以的。最后又看了它的信息，超级投石机最大射程周围10里，最小射程1里，最大载重量500斤，射速1分钟发，偏差100米。看完这个介绍，萧晨吓了一跳，这个距离刚好可以攻击到自己的村长行政处。虽然没有说伤害，但是要是一颗500斤的石块放上去砸人的话，就算顶级武将也可以被秒杀吧。当然了，这也只是想想，它的偏差太大，就算顶级武将站着不动，可能都需要好几发才能被射到。从属性上看，这是一台超级投石机无疑了，只是它的射速太慢了，而且只能攻击大范围的目标。它的存在就是为了群攻而准备的，这要是把巨石换成碎石，那它的伤害值想想都可怕。这样一来，他的村子又补上了防御不足的缺点。设置完，美滋滋的从鸟瞰图里退出，又查看了一下这次获得的小村称号：全服第一小村，对方圆10里内流民吸引度翻倍，对人才吸引度增加10%，方圆10里内资源翻倍。牛叉的额外属性加成，这可是他前世都不敢奢望的事情。看来自己这一试想要不成功都难了。就在萧晨刚刚转盘的时候，游戏里的玩家们又争吵开了。我操，还让不让人愉快的玩下去了？我们法国人休假这么多，还玩不过他？游戏不用紧张，我们大约奔帝国很快就会赶上的，我已经马上就要10级了。欧巴，我敢肯定，萧晨是我们大韩民国的人，奴家已经喜香香等你来找我，快来私信我哦，欧巴。滚一边去，死人妖，看着就恶心。最后的胜利一定会属于美丽国，尊牛国才是宇宙的中心，我们的师婆会保佑我们的。最后还是华夏国的玩家出来说了句公道话，楼上的全都醒醒吧，我以自己身患20年的糖尿病患者的身份来咨询你们。前列腺炎患者紧随其后，尿毒症患者前来报道。尿毒症患者闪开，你都尿不出来，别来捣乱，我膀胱结石，我来砸醒他们。世界平台里的纷纷扰扰，萧晨完全不知道，他正在吩咐工人们去把通往山顶的道路给修起来，要不然人都上不去，还怎么操作超级投石机？你们快点，尽快把路修起来，我们可能很快就要用到了。第43章，黄金之乱正式开始。下一刻，游戏的播报系统犹如下饺子一般提示个不停。叮咚，全服公告，恭喜牛仔时代玩家水蓝幻影第2个出新手村，奖励白银火绳枪1支。叮咚，全服公告，恭喜罗马帝国玩家死亡之手第3个出新手村，奖励3阶卷轴1份。叮咚，
全服公告：恭喜孔雀王朝玩家虔诚的神牛第10个出新手村，奖励黑铁佛像1尊，一连9次全服公告，而且每个公告间隔都没有超过10秒。全服公告了前10的玩家，可以想象这次大佬玩家们开始集体出新手村了，而萧晨即将要面临新的挑战了。看着前世一个个熟悉的名字不断的显示在眼前，萧晨觉得这一刻他又像是回到了前世一般。他们都是每个文明的佼佼者，从一开服就占据着各大榜单的前10位置，直到他重生前都没有变过。他们这次为了在全世界网民面前露脸，不惜一切代价找游戏代练为自己刷经验值。之所以这么拼命，还不是被萧晨给刺激到了。他无数次的获得第1名，让全世界的其他富二代们怎么看？这深深伤害到了他们的自尊和脸面。这也让这些人都提前1天出了新手村。前10获得的奖励都是千奇百怪的，不同的时代文明会获得不同的物品，但是本质上只要品阶一样，属性就会相差不大，除非是某些极为特殊的物品。从这一刻开始，萧晨要正式面临那些顶级工作室们的挑战了。不过他几天前就做好了准备，这一阵的全服公告差点就把他刚想要做的事情给炒忘记了。此时在三国里出了新手村的玩家都会出现一个游戏过场动画，他们此刻眼中的场景无比的真实。画面中天上大雨磅礴，底下黄河决口，百姓们正在携老带幼逃到高处洪水流不到的地方。等洪水过后，所到之处全都是狼藉一片，家园农田尽毁，百姓流离失所。紧接着画面一转，北方大旱，农田干裂，颗粒无收，农民在绝望地看着自己田里一株株枯死的农作物，欲哭无泪。一个又一个的画面在不停地变化着，全是各地百姓悲惨的经历。最后画面中一位仙风道骨的中年人揭竿而起，此人便是张角。他手拿一本太平要术，挥斥方遒，与手下各地的36方阵渠帅遥相呼应。张角大声疾呼：苍天已死，黄天当立，岁在甲子，天下大吉。随之百姓云集，各地起义之声连绵不绝。叮咚，184年2月，张角叛乱，黄巾之乱正式开始。叮，请选择朝廷阵营、黄巾阵营或者中立。中立不受任何保护，选择中立没有任何好处。系统这是杜绝了想要浑水摸鱼的玩家。所有人都知道黄巾军必败，萧晨也一样，选择了朝廷阵营。叮，此次历史事件的走向不一定会按照原来走向进行，选择黄巾阵容玩家积分额外多1倍。请问是否改变阵营？系统再一次询问萧晨，这也是每一个选朝廷阵营的玩家的第2次选择。系统这是要强行干预玩家们的选择，为这次重大的历史进程增加一些不确定性。朝廷阵营，萧晨可不想改变自己的选择。虽然黄巾阵营积分多1倍，但是黄巾军是什么货色，他早已心如明镜。除了黄巾少数的精锐，大部分都是农民转变过来的，他们的战斗力比普通农民强不了多少，非常适合刚出新手村的玩家们练手。而黄巾军们刚开始的目标就是朝廷阵营的玩家，因为起义刚开始的时候，腐败的朝廷并没有马上出兵讨伐，这也是朝廷阵营玩家们最危险的时候，尤其是像萧晨这种领主玩家，一个不小心就会连村子都保不住。不过他如今已经过了最危险的时期，有了一定的自保能力，只要不被大部队发现，那他荣耀村的安全性还是非常不错的。而其他朝廷阵营的领主，要么要选择一个人迹罕至的地方，要么就选在大县城附近，要不然的话，下场可能就不会很好。不过萧晨的坏消息还没有结束。叮咚，双面间谍唐周使用了替身符，从朝廷大牢中逃出。叮咚，唐周把你破坏太平道起义的事告诉了张角，你已成为太平道的死敌。唐周下落不明。我操！原本以为自己可安准无忧了，没想到有了这个变数，不知道黄巾军会怎么对付自己。萧晨是一个乐天派，他也仅仅只是担心了一下，事已至此，过多的担心也已经无用。如今唯有做好内功，才能让自己渡过难关。除了坏事，好事也接踵而至。叮，因为洛阳玩家完成转职，您获得10铜币。叮，因为洛阳玩家完成转职，您获得10铜币。叮，因为洛阳玩家完成转职，您获得10铜币。源源不断的铜币流进了他的口袋，瞬间就让他拨云见日。不过听多了也烦，就把转职衙门的收益提醒给关闭了。他的转职衙门开始获得收益了，但竞技场还是1分没赚到，此刻还是比较鸡肋的，短时间内别想赚到钱。另外，等自己的那些店铺建好后，还要去京城一趟，那可又是一个聚宝盆。此时，大牛村的村民们开始陆陆续续的回来了，他们把自己的家里原本有的物品搬到了新家。另外，村长也把原有村里的物资统统放在了刚刚建好的仓库里。看着牛根生忧心忡忡的走来，萧晨好奇的问道：老村长，你这是怎么了？啊，是萧晨村长啊，刚回来的时候
看见那朱剑桥拦着很多人不让进。我这个可不是打小报告啊，他确实阻拦很多人。牛根生小心翼翼地说道。萧晨还以为有人要打自己村子的主意，问道：还有这事？都是些什么人知道吗？都是一些衣衫褴褛的流民啊，他们这么快就到了。萧晨暗道不好，自己吩咐他是不要让陌生人进来，他连流民也拒绝了。赶紧骑上白玉飞虎就朝着洞口赶去，全力加速的白玉飞虎不用几分钟就来到了洞口。只见朱剑桥手握雪花枪挡在这些流民面前，口中大喊道：擅闯荣耀村者死！第44章流民爆发和规制。大人，你就让我们进去吧，我们就是仰慕荣耀村而来的。不行，主公有令，不是找他的人一律禁止入内。萧晨看了直摇头，这小子也算尽职，就是脑子不太好使。来到朱剑桥身边，拍了拍他的肩膀，说道：放松些，他们只是流民，过来投靠咱的。然后站在他的身前说道：各位不要急，你们都是流民，原本我有义务将你们全都收拢进村，但是我的荣耀村人数有限，容不下这么多人，所以我不能什么人都收，我只收一些对我有用的人。眼前虽然人数不多，只有10几位，但是要知道这可才是第一天，而且每天都会来这么多人，但村子里才有500个名额，不用几天就会满额。可自己要升为中村，都不知道是几天后的事情了，当然要为自己留下一些空额。只是这些流民不同意了，一个个哀求道：大人，不让我们留下的话，我们就要活不下去了。大人，行行好，就收下我们吧，我们好几天没吃东西了。大人，可怜可怜我们吧，我们实在走不动了。看着眼前一个个衣裳破旧、面黄肌瘦的农民恳求着自己，此时他们已经不是单纯的数据了，而是一个个鲜活的人类。就算再坚硬的心也会为之动容，萧晨也不例外。恻隐之心让他内心产生了一丝挣扎。扑通！此时一位老者无力地倒在了泥地上，看得出来他已经极为虚弱。这下萧晨再也没办法坐视不理了，急忙走过去，一把扶起老人，给他服用了一颗初级补血丹，先紧急回点血，恢复一些气血。补血丹这东西不仅对玩家有用，对 NPC 一样有用。丹药一入口，老人那惨白的脸色瞬间好了不少，人也悠悠转醒。无力的他看见自己被这位好心人救起，颤颤巍巍地说道：大人，求求你救救我们吧。萧晨再也说不出拒绝的话，道：好的好的，我先给你们吃点东西，等填饱肚子了再说。看着一个个饥肠辘辘的人们，萧晨毫不犹豫地拿出了自家农民采摘的野果。如今他的领地内不需要为食物担心，所以也不需要抠抠搜搜的。来来来，都过来拿食物吃，等吃饱了再说。就在流民们取着食物填饱肚子时，萧晨开始冷静下来，他在想着怎么完美解决流民问题。不能为了自己村子的前途去收留所有人，但是也不能眼睁睁地看着这些流民活不下去。怎么办呢？这是有些棘手啊。一边想一边看着这些流民吃得这么香，萧晨转念一想，不就是只要给这些人一点吃的不就行了吗？自己的领地内也不缺食物。可再一想又不对，他们要是挂靠在村里的话，那始终都是个累赘，会拖累自己的。自己的领地去不了，不意味着其他领地也去不了。这一下萧晨笑了，他的目光已经看到了不远处的大牛村，这里如今已经变成了空村，他们可以住那里啊，而且还有现有的耕地，这样他们就不会因为自己的不收留而饥饿着死去。要是自己的附属村多了之后，完全可以把它纳入到自己的领地内。想到这里，他说干就干，对着快要吃饱的流民说道：各位乡亲们，我们村收留你们还是有条件的。萧晨看着流民们马上又要哀求，立即说道：但是我不会放着你们不管的，我会让那些不能进入荣耀村的人去前面那个大牛村，那里的农田里已经种下了粮食，等到丰收的时候，你们就可以有收获了。平时你们可以去野外捕鱼或者采摘些野果野菜，要是还不够的话，我们荣耀村会救济你们的。好了，接下来我开始选人了。这样一说，众人安静了，他们感觉到这次有救了，也就不再吵闹。萧晨从一个一个的流民身边观察过来，因为自己的荣耀村顶着全服第一小村的名头，他预感到每日流民的数量不会少，所以定的标准肯定也不能低。此时他内心的选人标准是：非中级以上女流民不要，非特殊男流民不要。那些没选上的流民，就让他们去空置的大牛村住下了。NPC 流民的质量绝大部分都不会高，因为如果有一技之长的话，也不可能成为流民。等到将流民看完，也没有发现特殊人才，这让他有些失望。不过在人群中有一位妇女，她是中级裁缝，也算是一位人才，勉强还行。能在10几人中得到一位符合要求的，也算不错。接着让其余人都去到大牛村，至此他就带着此女回村，让管家安排事情做。萧晨之所以要收女人，那是想着村里的男女比例最好能够达到1:1，这样一来，
他的村子明年就能生出许多小宝宝。这些宝宝的资质可就不好说了，要是生出一个天才来，那他就发了。他又叫来了牛根生，让他每天待在洞口收人。牛根生虽然加入自己村，但是头衔还是大牛村的村长，还可以管理大牛村的事务。这要是等到时机合适的时候，就能直接将大牛村纳入到自己的领地内。搞定好这些事情，总算可以去找诸葛亮和诸葛瑾他们聊聊天，增加感情了。此时诸葛家如今依旧在摆着亡妻的令牌，诸葛圭的神情再次变得肃穆庄重，又开始身披白麻布，而身旁的2个儿子此时也没有其他孩子那样活泼，跪在灵位前低头不语，红肿的眼睛里布满了血丝。萧晨看见这个架势，根本就没有办法去跟他们开玩笑，又只好来到诸葛圭身边问道：诸葛兄，不知道这次搬来后有什么不方便的吗？你跟我说说，我想办法为你解决。萧晨村长，谢谢你的好意，我们暂时还不需要。今天诸葛圭可是帮了萧晨不少忙了，他拒绝自己的帮忙也是应该的。就在此时，耳边响起了系统的提示音：叮，您的兵营建设完毕。第45章特殊兵种黑山刀盾兵。兴奋的萧晨赶紧跑去查看，只见不远处一座崭新的建筑拔地而起，它的外形四四方方，建筑的材质跟其他建筑一样，主体由纯木构成，外墙却是由亚麻布给覆盖的，严格上来讲这叫帐篷。这是因为在游戏里，除了特殊建筑会一次性建好，其他普通的1级建筑全都是像这样的亚麻布帐篷，等升到2级的时候才会用其他材质建造。来到门口，兵营2个鲜红的大字挂在门上，没有犹豫，大步迈了进去。里面有2扇大门，一扇门写着普通士兵转职，另一扇门写着黑山刀盾兵转职。转职需要村民，现在他要考虑让哪种职业过来转职。又转回村长行政处，看着屏幕上的终极人才，思索了片刻，决定从农民中抽出10人，矿工中抽取25人，从伐木工抽取12人，最后从渔民中抽取3人，凑成了50人。目前自家的资源非常丰富，抽取1/6的村民去转职不会影响到自身的发展。把这50人一股脑全都丢在了黑山刀盾兵处，是个人都知道要转职特殊兵种。叮，转职黑山刀盾兵每人需要20铜币，请问是否转职？这个收费还算合理，普通士兵转职是10铜币，黑山刀盾兵多收了1倍的费用，那当然属性比起普通士兵会高，而且是随着实力的提高，他们之间的差距会越来越大。全部转职，立即被扣除了10个银币。唉，刚刚转职衙门赚的钱一分不少，全都搭进去了。此时萧晨在门口听到里面不停的有喊杀声传来，声音整齐而有序。这是转职士必须经历的，虽然不知道他们在里面干嘛，但还是耐心的等了半个小时。叮，黑山刀盾兵转职完毕，请把他们的兵种成长度训练到满值，同时为他们配置上装备。等到他们出来后，萧晨迫不及待地查看起了属性。姓名王大娃，职业黑山刀盾兵，兵种成长度 0%， 根骨2至3，属性血量3000，攻击力2，防御力4，装备无，技能连盾如墙，能力同一兵种下可以让他们成为移动的城墙。姓名刘山子，职业黑山刀盾兵，兵种成长度 0%， 根骨2至3，属性血量3000，攻击力1，防御力5，装备无，技能连盾如墙，能力同一兵种下可以让他们成为移动的城墙。萧晨一个个看过来，每个士兵的初始属性都差不多，他们之间的属性不一定会相同，不过技能确实一模一样。此时刚刚转职完毕的士兵还处在最弱小的阶段，只有保护好了，才能确保他们安全的成长起来。另外，每一个职业转职的士兵初始属性都不一样，不同的兵种成长后的属性就更是千差万别了。但是有一点是相似的，那就是终极士兵的综合实力会非常接近。士兵们的武器获取的方式有几个途径，除了杀怪爆装备，另外当然如果有铁矿石的话，可以去让铁匠打造，或者让裁缝来缝制。最后一个途径就是去城里购买，他的戒指里是有一些装备，可惜这些装备太散，而且还不是士兵们需要的装备。现在萧晨想着去铁匠那里看看，能不能为自己的黑山刀盾兵打造一些装备。简单来讲，在地狱世界里，不仅需要人，更还需要钱，缺一样都很难发展。以后用到的钱更是天文数字，所以萧晨才在洛阳疯狂的购买，这都是要为以后打下基础。因为他没钱又没人，所以只能提前准备好这些。把他们带到大牛村入籍过来的终极铁匠面前，萧晨问道：能不能为他们打造盾牌和单手刀？村长，这个我办不到，我们在村里从来没有打造过武器，我们擅长打造农具。如果要打造武器的话，需要给我们图纸，
我们才能打造。萧晨无奈，还以为都终极了，多多少少应该会懂得打造一些简单的武器，没想到他只是纯粹打造农具的铁匠。这样的话，那就先带着士兵们练一会儿，他们暂时是不能单独行动的。于是边走边练。这次萧晨想着把大家带到野狼寨，由那里的土匪带他们去野外刷怪，这样只需要几十天，应该就可以将成长度练到满值。路边，萧晨看到一些农民在拿着农具，不停地翻着刚开垦的农田。等挖出一个个泥坑后，又把一颗颗薯玉切块埋在里面，等上1年就可以丰收了。农作物的成熟期跟现实的差不多，只不过得到的粮食就跟村子的属性有关了。像萧晨领地的加成情况，估计亩产会翻几倍。一路走来，萧晨又看到了农民在一片低矮的灌木里摘着一颗颗红彤彤的果实，这些都是可以用来充饥的。远处又走来了一批批的伐木工和矿工，正拖着木材和石材往村子里运去。等到他们出了村子的势力范围之后，一只只野怪开始出现，野兔、田鼠、山鸡就成了士兵们的目标。刹那间，草地上鸡飞狗跳，好不热闹。看着这些刚刚转职成黑山刀盾兵的士兵用蹩脚的招式去打怪，萧晨都有些想笑。小野怪们被撵得到处跑，好不容易才杀死了一只，这让他们的成长度增长得极为缓慢。一路杀来，来到洞口时，渔民们又在那条被萧晨制造出来的人工护城河里捕捉着河鱼。看着洞口的2人正站着发呆，萧晨也没打算让2人去做其他的事情，目前保卫村庄和招收人才是最重要的。紧接着，队伍浩浩荡荡走出了洞口，又朝着鸡鸣山而去。萧晨偏偏不走大路，大路上可没有野怪可打，哪里野怪多就去哪里。好在这里的野怪等级偏低，众人基本都维持满血的状态。萧晨的目的是想让刚刚转职的士兵们先保命，刚开始成长度增长可以慢一些，而成长度增长的快慢是跟野怪的实力有关系的。野怪实力越强，增长的就越快，但是相应的就越费血。他只打算让众人循序渐进，慢慢来。因为士兵们身上没装备，只能行事保险些。足足打了大半天才来到野狼寨，成长度好不容易来到了1%，士兵们的招式才利索了一些，而相应的属性点也有所提升。原本攻击力2的变成了2至3，防御力4的变成了4至5，这就说明属性值正在向后者变化。把众人交给潘大龙，嘱咐他带着这些士兵把成长度给练满。不知道到时候完整体的黑山刀盾兵的属性是怎么样的。萧晨满心期待地等着众人成长成熟，而后骑着白玉飞虎风驰电掣般朝着阳都县而去。第46章卖装备风波。大道之上，一波一波的流民在寻找着能够收容自己的领主，另外还有少部分跟他一样去县城的玩家，身后时不时还会有玩家对他高呼，想要跟他结交一番。萧晨没有理会这些人，不是他不想跟玩家们打招呼，而是因为有宠物排行榜的存在，谁都知道白玉飞虎是谁的宠物，为了不被玩家们纠缠，他只能埋头赶路。骑行了大半天后，总算是来到了阳都县城门口。此时夜色极黑，天上的北斗七星极亮，鸟儿在树梢上静悄悄地睡着，路边的田鼠躲在自己的窝里美美地趴着，时不时还睁眼看看身边的小田鼠们有没有少了。大道之上已经没什么行人了，城门口的守卫早已两靠在一起，进入了梦乡。吧嗒吧嗒吧嗒，白玉飞虎的肉掌发出极低的声响，不过因为夜晚太过宁静，它跑动的声音依然还是清晰可闻的。守卫们看似睡着了，但是平时早已养成了警觉的习惯，听到有动静，一个个立马惊醒过来。萧晨没等他们亮出武器，乖乖地交了2个铜币，一人一兽各1枚铜币。游戏里的县城在一般情况下是不会实行宵禁的，这也是为了方便玩家们进出城，而且还可以多收钱，何乐而不为。夜晚的阳都县静悄悄，这里 NPC 商店早已关门了，漆黑的街道上只有2-3位玩家在游荡。现在玩家们虽然开始出新手村了，但是毕竟能这么早出来的都是一些舍得花钱的主。他现在的目的地是去县城的广场上，这里有一个玩家专门为玩家设计的地摊，前世每一个县的广场上都会成为玩家们的地摊文化中心。萧晨不自觉的就朝着这边来。来到广场后，眼前的景象让他一愣，一根根灯柱下空荡荡的啥都没有，随后便摇头暗笑自己这是思维定式了，现在哪有玩家会在这里摆摊，他们才刚刚出新手村，哪会有什么东西可以拿出来卖的。既然如此，那就由他开这个先河吧，大晚上的只要在城里的玩家就一定会经过这个广场。卖装备了，卖装备了，各式各样的武器还有技能书。他这一声喊打破了夜的宁静，雄厚的声音四散开来，从广场上一直传到各条街道上。卖装备了，卖装备了，各式各样的武器还有技能书。卖装备了，卖装备了，各式各样的武器还有技能书。一声声叫喊此起彼伏，远处零零散散的玩家们听到有动静，便循着声音渐渐聚集过来。
他们看见广场上一人在卖装备，一个个好奇地围了过来，纷纷说道：“武器怎么卖？有什么武器啊？拿出来看看。我要技能书，多少钱一本？”一看生意上门，便说道：“你们看这根灯柱。”此时灯柱一圈的屏幕亮起，萧晨把自己所有要卖的东西都拿出来放在了上面。使用灯柱当然是需要钱的，1小时10个铜币，非常的便宜，这当然是对萧晨来说。另外还有一种支付方法，就是支付1%的交易额，一些额度小的交易会选择这种方式。至于私下里交易，那是非法的，游戏公司也不允许。我看你们也没什么铜币，那就用联邦信用币支付好了，价格都已经写在上面了，有谁买的话，直接在屏幕上购买就好了。说完，整个灯柱360度的屏幕里出现了好多物品，所有人可以围绕着灯柱去选择物品。此时，一个眼尖的女玩家认出了卖装备的萧晨，尖叫道：“哇，偶像！我的偶像萧晨是你吗？哈，还真的是萧晨，你的宠物真帅啊，能让我骑一下吗？原来游戏第一人就在我们阳都县啊，没想到我见到本人了。帅哥，加个好友吧，我可以给你发黑丝照哦。”萧晨义正言辞拒绝道：“我这个人可是正人君子，不加。他当然不能为了长腿黑丝照而出卖自己的信仰，他可是单纯而又纯洁的正人君子，怎么可以只看黑丝呢？在这个物欲横流的世界里，他要保持最基本的原则。帅哥，不仅是黑丝，而且还是破了的哦，你少来这套。我是那种把持不住自己的人吗？除非你有视频，否则免谈。视频当然有，而且还是很激情的那种哦。”美女继续诱惑道。萧晨老脸一红道：“不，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说能不能先发一张素颜照？虽然对方游戏里看起来还不错，但是谁知道他把样貌上调了多少呢？在没确定对方的实际样子前，他说什么也不会乱教的。”对方妩媚笑道：“这当然可以了。”丁，美少女壮士向你发送一张图片。萧晨果断点开，果然是一张素颜的样子，看起来确实是美女，而且还是一张全身照，胸前鼓鼓的2坨好像是被打肿了一般。这时萧晨的想法很简单，大家都是来玩游戏的，而且还是新开服，都不容易，平时可以互帮互助，这是国家一直提倡的。至于那个什么激情视频，那个不重要，重要的是要相互帮助。丁，你已加美少女壮士为好友。萧晨脸上露出了释然的表情。美女，我们已经是好友了，你那个视频呢？你说的是激情视频吧？没问题，马上给你。丁，美少女壮士向你发送一段视频。萧晨迫不及待地打开视频，果然很激情。我勒个去，我堂堂正人君子就应该看这种片子。视频里美少女壮士正在和一位男子激情地单挑着，可不是和男子赤身裸体的肉搏哦，而是真正的在擂台上打拳击，而且还在暴揍着对方。没想到美女还是烈女。萧晨被刺激得不轻道：“好了美女，以后我们再聊吧，现在有事了。”他实在不想跟这种金刚芭比交往，他还想多活几年。看着萧晨加了好友，那些女玩家们就更加的主动了。不过刚刚被刺激到的萧晨无心再加其他人了，哪有女人这么暴力的？他要开始做正经生意了。这些发着花痴的都是女性玩家，她们能够这么早就出了新手村，那自然是非富即贵的，当然还有很少一部分是通过 PY 交易的。女玩家们在萧晨的身上不停地卡着油，萧晨纳闷，为什么女人摸男人就没有神罚呢？不过看他的表情还是相当的享受，没有半分厌恶的意思。此刻他一本正经地说道：“请各位女施主自重，老衲是个正人君子。”可惜他的表情出卖了他。话没说完，一人趾高气扬的声音响起，说话的语气像是在施舍：“你的东西我全要了，10万联邦信用币，赶紧的。”看着萧晨不理他，继续说道：“小子，我这是看得起你才买你的东西，识趣的赶紧交易吧。”萧晨不耐烦的道：“你瞎呀？上面的价格你看不见吗？爱买就买，不买就滚。”这话激起了对方的愤怒，那人眼神阴冷，怒骂道：“你特么的找死是不是？你让谁滚？老子是龙海集团的小少爷，惹怒了老子，老子找人做了你。”萧晨冷哼道：“呵呵呵，做了我？有种你就来啊！我送上门让你打死我，我看你敢不敢。不过这个什么龙海集团我没听说过，找不到路，有钱就买，没钱就滚。”萧晨确实没听说过，如今的某某集团多如牛毛，他可没工夫跟对方磨叽。那人打量了一下屏幕上的物品，再次骂道：“你他妈是不是穷疯了？一本技能书就要100万？”萧晨鄙视道：“你能听得懂人话吗？没钱快滚，还说什么自己是龙海集团的少爷，我看你就是装的吧，又或者是一个落魄的二世祖。”有一位女玩家看不下去了，说道：“你不知道这游戏的物品有多难掉吗？
何况还是地级的技能。萧晨补充道，是地级的坐骑技能，很稀有的。聚集的玩家越来越多，他们可不管两人在吵什么，只管把自己看中的物品买下。虽然这里装备都是白板的，但是价格可不便宜，全都开价1、2千。现阶段绝大多数人都没有装备，游戏里装备又实在是太难得到，一件1、2千信用币对这批玩家来说只是毛毛雨而已，他们哪里会在意价格？灯柱里的装备很快就一点点的少了下来。不过那些技能书买的人倒是不多，不是舍不得买，而是现如今他们还没到那个等级，骑不了马。很少有人买，不代表没人买。这不，就有个看起来气度不凡的中年人朝着这里走来。第47章，任务物品，神秘剑鞘。这要是嫌贵的话，我来买吧。我刚好想要准备一支骑兵队伍，这些技能书卖我倒是很合适。此人说话间就把所有的技能书都买下了。那位公子依旧继续反驳道：“谁说我不要的？我只是想要讨价还价一下而已。”中年人轻蔑的笑道：“你也别讨价还价了，我已经买了。”什么？你敢抢夺我看上的东西？对方一副看白痴的眼神看着这位所谓龙海集团的公子，说道：“别人都设置好价格了，你不买能怪谁？你还想有人跟你抬价，来凸显你的身份？傻逼！”萧晨一见自己的装备已经清理完了，看着轻松赚到了160万联邦信用币，心里感叹还是这个游戏里的钱好赚。心情大好的他不想管这些人，转身抬脚便要走，却被那位中年人却拉住了，说道：“你就是萧晨吧？我们可以加个好友吗？”萧晨有些纳闷问道：“怎么了？还有事吗？”中年人笑道：“我打算在游戏里组建一个势力，以后肯定会缺很多装备。你既然是游戏第一人，那以后肯定还会打到很多东西。我准备长期向你购买。”萧晨没有见过此人，问道：“这个倒是没问题，卖谁都是卖，只要价格合适就没问题。来加我吧。”很快，萧晨好友列表里的咳嗽声响起，收到了对方的好友申请。叮！独占天下，请求加你为好友，是否通过？独占天下，这不是前世小有名气的独占天下村吗？看来对方的来头应该不小，他的身份可能是游戏里某个家族的弟子，而他可能已经获得了建村令，或者已经建好村子了，现在正在筹划着组建自己的势力呢。前世他就组成了一支数百人的骑兵队伍，在黄金之乱中获得了不少积分，甚至还经常直播自己的行军和杀敌的过程，让他获得了不少的粉丝。至于后来怎么样，萧晨就没有多少关注了。不过如今既然对方加他了，那就没理由拒绝。此人多金，得想办法让他多买些自己的东西。通过，加上了对方后，萧晨道：“我以后可能不单单卖装备，还会出售金币。你要是需要的话，也可以联系我。”好的好的，那就多谢了。你身上有金币吗？我现在就买。萧晨婉拒道：“现在我自己还不够呢，我知道你们没有游戏币，所以索性就都收信用币了。”他身上还有91个金币，不是他不想卖，而是现在的兑换价格还太低，他要等到涨到100换1的时候再出手。好好，那行，那以后联系。告辞了独占天下，萧晨见有玩家也学着他的样子在灯柱下面摆起了地摊，很好奇这些玩家能有什么好东西，反正现在也没事情，就干脆在广场上看了起来。纸屑草、百草鹿、野狼皮、野猪皮、小麦、梨子。看了几个玩家售卖的东西后，萧晨直摇头，都是些很普通的东西。正当他心灰意冷的时候，一个玩家大声喊了起来：“来来来，好东西了，好东西了，这绝对是你们没见过的！来来来，好东西了，好东西了，这绝对是你们没见过的！”大声的喊话吸引了不少玩家的目光，萧晨也赶紧过去看看。我去，你这东西也太贵了吧！卖10银币，我们身上还没1银币呢。是啊，便宜一些吧，要不用信用币也可以，1万信用币怎么样？我买了。不卖不卖，我不缺信用币，只要银币。萧晨也挤进去看了一下，这一看兴趣立马就来了。眼前的物品是一柄残破的剑鞘，古朴的外表下包裹着一层厚厚的包浆，一看就知道是个老物件，只是外表看起来非常的平平无奇，不见任何稀奇之处。不知道这东西有没有鉴定过，需要去找城内的鉴定师，到时候就能知道这是一件没用的废品，还是一件不可多得的宝物了。当然这需要拼上持有者的运气，前世这类东西一般来讲值1个金币，因为需要赌人品，所以这样的价格也不低了。虽然它只需要10个银币，但是如今的兑换比例高啊，刚刚已经有人喊到1万信用币了，卖家开出的价格也算很准确了。萧晨对于这种东西向来是来者不拒的，更何况自己的福源高达5点，那就更要买了。没有任何废话，便递上了10银币，将这柄剑鞘买下。拿着剑鞘，好奇地问道：“兄弟，你这剑鞘是哪里得到的？
此人见他问话，微微一笑，神秘兮兮的在萧晨的耳朵边上悄悄地说道：“我是做任务得到的。”啊，你就不继续做了？萧晨继续问道。我也想做啊，可那人就给了我这把剑鞘，然后就没有后续任务了。看他的眼神不像是在说谎，萧晨感觉既然是任务，那就不可能就这么断了。而对方既然把这任务物品给卖了，那可能这柄剑鞘就是最终的物品，或者说另有隐情。萧晨点点头，离开了这个铺位。这时候摆摊的玩家越来越多，他又去其他铺子上看看能不能捡点漏。不久后，天色渐亮，冬天的公鸡像似感觉到了寒冷，躲在鸡笼里瑟瑟发抖，忘记了打鸣。富人家的黄狗也懒得出来溜达，不过仆人们已经起来外出买今日的食物了。萧晨见街道上 NPC 已经渐渐多了起来，他也就不再逛下去了。这次来县城里就是消费购物，买完东西赶紧回去。自己如今可是黄巾军的死敌，随时要防备着可能出现的不测。现在第一件事就是去买一个宠物空间装备，天天带着白玉飞虎上街，很容易就暴露了自己。萧晨不想走到哪里都有一群人对着他指指点点，然后让一群人围着，让他没有任何隐私可言。来到一家宠物店，店里的宠物倒是有些可爱，小猫、小狗、小兔子倒是有很多，只是这些温顺的宠物是不会放进宠物排行榜中的。没有战斗力的宠物，除了女玩家会买，男玩家是没有丝毫兴趣的。花了10银币，随便买了一个宠物空间戒指。这枚戒指只能放一只宠物，多的这里也没得买。把白玉飞虎收进宠物空间戒指中后，便退出了宠物店，继续朝着下个店铺走去。第48章黑山刀盾兵的装备。走进武器店内，看着柜子里展示着全是白板武器，便没了看下去的欲望。看着心不在焉的客人，店内小二迎上前来问道：“客官，需要什么武器吗？”萧晨随口道：“怎么都是这些白板武器，有没有好一点的？”客官，您需要什么级别的武器？萧晨思考了一下道：“最少也得青铜级别的吧。”这个没问题，您2楼请。小二没有跟随着上楼，他只是在躬身抬手指引他去2楼，那里自然会有人迎接贵客。2楼中一位小女孩已经在门口等着了。客人您好，请问需要什么装备？是定制的还是制式的？要不我先看看制式的。好的，客人您这边请。小女孩客气地领着萧晨往一排柜台边走去，看着一件件的青铜武器，问道：“有没有单手刀和单手盾？”萧晨可不想让他的黑山刀盾兵拿着白板武器，好歹他们也是终极的特殊兵种，待遇当然要好一些。客人，有的。您看这个青铜品阶的单手刀1银1把，青铜品阶单手盾2银1副，拿出来给我看看。好的。小女孩利索地取出了一刀一盾，放在柜台上。萧晨拿着武器比划了几下，这2样对他来说还有些重，不太适合，但对于士兵来说刚好。再一看这2件的属性，制式刀盾，青铜，部位手部，兵种刀盾兵专属，攻击力加10，防御力加15，持久加5，要求品阶中级，妥妥的士兵装备。对于属性他很满意，说道：“这2件一共要100套，有打折吗？”现在买这些装备对萧晨来说，说实话太不划算，如今的铜币兑换太贵。不过为了应付可能出现的黄巾军，忍痛也要买下来。小女孩躬身委婉而不失礼貌地说道：“对不起客人，我们这里没有优惠的。”对方客气的拒绝早就在萧晨的意料之中，官方吝啬的要死，买多少东西都不打折。不过立即亮出了他的身份腰牌。小女孩当下眼睛就亮了，道：“原来是贵人呀，您这里消费了3金，给您打8折，共2.4金。阳都县远离京城，哪里见过什么皇亲国戚？”原本礼貌的笑容依旧灿烂，神态还变得更加的卑微。萧晨没有在意他的态度变化，他只想多便宜些。接着又笑道：“抹零可以吗？”小女孩的笑容立即就僵住了，当场声泪俱下道：“贵人，这真的是最便宜了，要是再少了，我今年的工钱会给扣光的。”罪过啊，自己把一个小女孩逼成什么样了？萧晨立即摆手道：“算了算了，那就这个价格吧。”小女孩这才破涕为笑道：“多谢贵人体谅，以后请您常来哦，我们一律8折。”原本他还想着问问黑铁装备，不过心疼金币，还是算了。萧晨点头笑着走出了武器店，又来到了隔壁的防具店。既然身份腰牌这么好用，他一进店就亮了出来，还没开口，掌柜便战战兢兢地过来问道：“贵人，请问有什么事吗？小店小本经营，您还请高抬贵手。”萧晨满脑子问号，自己只是来买东西的，又不是强盗好吗？怎么了？我难道这么吓人吗？我只是来买东西的，你这么紧张干嘛？听了萧晨的话，掌柜的才回过神来，小心翼翼的道：“贵人，原来您是来买东西的呀，你要什么尽管拿。怎么，不收钱了吗？”掌柜急忙摆手道：“不是不是，我给您8折。”这让萧晨白高兴了一场，道：“
带我看看青铜品阶的士兵铠甲套装。好的，贵人，您跟我来。跟着掌柜来到了2楼，掌柜快速在柜台中拿出了一套全身装的铠甲套，得意地说道：“贵人，您看，这可是我们店最好的青铜级别的铠甲套装了。”萧晨看着全身覆盖的铠甲，惊讶道：“这应该不便宜吧？”掌柜点头道：“贵人，这对于您来说只是毛毛雨，一套折后8银币。”啥？这么贵？萧晨被这个价格吓了一跳，自己可是要买100套的，这可就是8金币了。掌柜见萧晨被自己吓着了，赶紧解释道：“贵人，这真的不贵。您看看它，除了眼睛需要露出以外，其他地方都已经用铠甲包裹住了，还有关节处都用特殊的材质连接的，使用起来又灵活，防御又高，绝对是铠甲中的极品了。”这话虽然带有一定的夸张成分，但是总体上还是如他所说的，基本上已经没有弱点了。全身铠之所以这么贵，是因为它的用料和工艺复杂而且繁琐。说实话，他有些不舍，可实在是太眼馋这副铠甲了。看着自己的金币数量还有90枚，也就咬咬牙答应了。现在转职衙门里每时每刻都在赚钱，他估计这个月应该可以为他赚不少。只要把自己的黑山刀盾兵装备上，就可以让他们去为自己干活了，那回本应该是很快的事情。行，那就买100套。对于这个数量，掌柜不意外，谁让人家是贵人呢？要是买少了，他还会觉得惊讶。好的，贵人。说完，从柜台下面不断取出盔甲。萧晨又看了看这种全身铠的属性，制式全身铠甲，青铜，部位全身，兵种无要求，防御力加30，持久加15，防刺穿加1，要求品阶中级。我擦，这属性比自己的皮甲可好多了，谁叫自己现在穿不上呢？他的防御绝对让萧晨意外，果然是无死角的防御装备。这样一来，加上他们自身的防御属性比一般的玩家可高多了。当然了，这需要他们把兵种成长度练到100%。就在萧晨还在沉醉时，掌柜说话了：“贵人，我们店的镇店之宝，你有兴趣吗？”萧晨一时还没反应过来，转头看向掌柜，说道：“什么镇店之宝？贵人，您跟我来。”掌柜神秘兮兮地说道。说完，迈着楼梯一步步地上了3楼。萧晨赶紧跟上。掌柜来到3楼，这里的面积很明显比下面小了很多。从一个储物柜里拿出了一件亮银色的装备。萧晨这下才知道对方说的是什么。掌柜又说道：“贵人，你看，这可是我们店最好的白银品阶的铠甲。”第49章，鉴定老者和萧晨的失望。萧晨一看还真是，银白色的金属光泽上附着着一层淡淡的光晕，东西是不错，不过不便宜吧？萧晨目不转睛地盯着这件铠甲说道：“贵人，确实，这一件就抵刚刚那100件。”掌柜笑盈盈地说道。他知道眼前之人肯定能买得起，他是想要讨好萧晨，可哪知道萧晨看后直摇头。鱼鳞铠，白银，部位全身，防御力加120，持久加50，防刺穿加3，力量要求100，要求等级30。这属性好是好，可惜自己穿不上，不单单是力量，还有等级。很遗憾，这东西我用不了，不过你先存着，我过段时间再来买。萧晨肯定要等货币兑换开通后再来买，要不然太亏了。这件白银铠甲算是一件顶好的防御装备了，到时候自己或许已经有历史级武将了，让他穿到是正好。游戏里设定有些奇怪，武将除非达到4级，要不然一律没有等级。而这些好的装备，现有的高级武将穿不上，只能穿那些制式装备，除非他们自带的武器像是朱剑桥的雪花枪，可能是系统觉得他们还不配穿这么好的装备吧。紧接着他又去其他店铺花了几个金币，买了一些杂七杂八的物品，比如制酒工具、修补装备的设备、渔网、裁缝的各种设备等等，很多他们很快就会用到的东西。总算买好了村里需要的物品。他又去了一趟交易中心，打算点东西。这里不像是店铺，里面没有任何实物，只有一些虚拟的物品，是玩家或者 NPC 委托交易中心出售的物品信息或者是求购信息。这个交易中心的好处是信息渠道广，任何人买什么或者卖什么都可以第一时间知道，但是缺点也很明显，就是需要佣金和物流贵。佣金好理解，就是出售成功后要扣除5%的交易额作为报酬交给交易中心。至于物流费用就有些复杂了，在交易中心的信息是全郡、全州甚至全国各地都会同步显示，而如果有人在洛阳要购买青州的物品，这就跨州了，那物流费起码就要1个金币起步。所以这里出售的一般要么是大量批发，要么是紧急需要，要么就是贵重稀有的物品了。这次来这里看看能不能买到前世被人捷足先登的物品，可是遗憾的是搜索了好久都没有找到，很显然卖家还没有将物品放上去。此时的购物中心里面大部分都是一些 NPC 喜欢的古董，
又或者是一些大宗的商品购销信息，这些萧晨没多大兴趣。虽然以后物价会涨，只是买卖大宗商品可不是现在这个时候。看完便遗憾地退出了交易中心，总算可以去鉴定这柄老旧的剑鞘了。鉴定宝物之处相当的隐秘，都不知道当初的设计者是怎么想的，要不是按照城内地图指示，还真找不到。也不知道是不是为了显得神秘，故意把鉴定点安置在这里。弯弯曲曲的胡同拐来拐去，好不容易找到了此地，推开大门的瞬间，感觉里面一点都不像是鉴定铺，而是放置垃圾的仓库。这里有各种废旧的物品杂乱地扔在地上，这些都是多年来鉴定为废品的物品。在这废物堆里只留出了一条小道让人通过，看着熟悉的画面走了进去。他发现几乎每一个鉴定铺子里都差不多。推开门，一个戴着老花眼镜的老学究还在翻看着一本古籍，像是在查找什么东西。门口的动静让他稍微抬了一下眼皮，吃力地看着门口站着一人。年轻人，你要带什么东西来让老夫鉴定？老者苍老的声音响起，看样子随时都可能挂掉的样子。萧晨担忧地说道：老人家，你还能看得清东西吗？小伙子，看到外面的那些东西了，他们可是我这些年来亲自鉴定出的废品，你是在怀疑老夫的能力吗？老人不满道。萧晨歉意地说道：老人家，我是担心你的年龄，鉴定这些东西怕你眼睛看不清。放心吧，这些东西不用眼睛，老夫凭感觉就能知道你的东西有没有用。老人觉得这个年轻人不知天高地厚，凭自己这么多年的经验，什么东西没有见到过。他不以为然地说着，根本就不信对方会拿出什么好东西来。此时萧晨便恭敬地递了上去。老人接过剑鞘，轻轻地抚摸着，像是在感受着剑鞘中的灵魂一般。片刻后，老者睁开了眼。萧晨紧张地问道：老人家，我这剑鞘怎么样？是好东西吗？老人微微一笑，萧晨的心里这才稍微有些踏实下来，又轻声开口道：年轻人，这柄剑鞘它没用。老人将后面3个咬得极重，萧晨原本期待的心跌落到了谷底。起码给自己鉴定一个残次品的结果也好，这样自己或许可以修复好它。他这么一说，直接给这把剑鞘给判了死刑。萧晨心中不甘，道：老人家，你是不是看错了？老人安慰道：年轻人，我知道你会感觉失落，这是人之常情，我理解，但是你不能怀疑我的专业。这只是一把年代久远的剑鞘而已，根本就有任何用处。我不信，这绝对不可能。你不需要仔细鉴定吗？怎么这么轻率就做出判断？老人可不会管萧晨说什么，随口说道：因为老夫是第2次见到他了，刚刚鉴定过一次。萧晨根本不相信老者的话，就算那个买家来找过老头鉴定，但是他从那个玩家的话中可以判断出此物不可能一无是处。年轻人，我劝你冷静。老人家，我没办法冷静，麻烦你给我一把锤子。萧晨激动地说道：你要干什么？难道要插到我这里吗？老人担心地说道：不，我只是想要砸了这把剑鞘，这好歹也是我10银币买来的，就算没用，我也要听得响。老者摇摇头道：年轻人，你损失的可不止10银币，我的鉴定费你还没有给我呢，也是10银币，你这次损失了20银币。萧晨差点就口吐莲花，不过人家的鉴定费还是要给的，要不然自己可别想走出这间房子。乖乖的递上了10个银币，老人笑容满面的给了他一把锤子，让他使劲的发泄。这事也不奇怪，外面那些物品不就是心怀不满的人的杰作吗？砰砰砰，锤子不停地砸在剑鞘上，那腐朽不堪的剑鞘顿时木屑纷飞，没几下就被锤子给硬生生砸断了。就在剑鞘断裂的一瞬间，一个物品飞了出来。叮！恭喜您获得第50章天道剑客传承卷轴。叮！恭喜您获得传承卷轴1份。什么？传承卷轴？好东西啊！原本就要去寻找传承之物的，没想到在这剑鞘中被自己找到了。这可是自己获得第2职业的关键所在，只要有了它，自己的战斗力就不会这么垃圾了。萧晨迅速捡起了传承卷轴，嘚瑟的在老头面前晃了晃，老头的脸瞬间就挂不住了，起身就开始往门口走去。萧晨当然不是怕他想不开，好奇的问道：老人家，你要去哪里啊？小心地上，可别摔了。哪知道对方说道：我要去门口将那些垃圾再砸碎些，说不定里面还藏着东西。萧晨不禁莞尔，随后打开卷轴一看，天道剑客传承卷轴，失传已久的绝世剑法，终于有机会重临人间，想要获取传承必须进行试炼。叮！请问是否在此进行传承？请确保周身是否安全。否。萧晨肯定不能在这里进行传承试炼，当即骑着白玉飞虎朝着自己的荣耀村而去。野狼寨野外，王大娃，小心！噗呲，枪头入体，一头野狼死在了3胖的手下。擦拭着枪头的血迹，
三胖高声说道：“王大娃，你不要命了？跟你说过了，不要乱跑，待在我们的保护圈中就好了。一直受你们的保护，我们的成长度升太慢了。我也想跟你们一起并肩战斗。”王大娃委屈的道：“现在还不是时候，你们手中没有武器，身上没有皮甲，我们可不敢让你们跟野狼搏斗。万一有个好歹，我们三当家可是要吃村长排头的。你们现在可是村长的掌中宝，你们现在不能有任何的意外。”三胖说道：“可是一直这样也不是办法呀。”就在土匪们保护着黑山刀盾兵打野怪时，有人来报：“你们带上猎物快点回去，村长回来了，而且还带来了好东西。”啊？什么好东西？是不是女人啊？这些土匪没有一刻不想女人的，他们都不知道有多久没碰女人了，此时见了母猪都会发情。只见对方兴奋地说道：“别问了，快点回去吧，到了你们就知道了。”一群人迅速往回赶去，刚回到聚义堂，听见里面说道：“村长，你说的是不是真的？”“那当然，那可是太好了。”外面这些人听到后立即冲进来，大叫道：“村长，是不是给我们带女人来了？要是这样可就太好了，我们好久没碰女人了。”潘大龙连呵斥道：“一个个都给我闭嘴，都听村长说。”场面瞬间安静下来。萧晨笑盈盈地道：“各位不要着急，女人嘛，以后都会有的，现在还正是你们村长我的起步阶段，你们暂时忍耐一段时间。村长，我知道了，只要让那些黑山刀盾兵的成长度满之后，我们就可以下山去抢女人了。”潘大龙脸一黑，当即就给了那个土匪一个炒栗子：“叫你抢女人，叫你抢女人！”要知道潘大龙跟张燕一样是很反感去抢女人的，那土匪活该被打。萧晨大声道：“抢女人，我萧晨这辈子都不会去做的，但是你们如果想要女人，以后我可以为你们一人找一位妻子。”他接着又话锋一转，厉声道：“但是要是在这段时间，如果有人敢去做土匪抢女人的话，就休怪我不客气了。我可以让你们衣食无忧，但是就是不能欺负女人，听到了没有？”下面的人立即回答道：“听到了，听到了。”看着手下情绪高涨，萧晨继续道：“这次我去县城里为你们买了一些东西。黑山刀盾兵，出列！”说完，50名黑山刀盾兵一个个动作利索，整齐地排成5列，站在萧晨面前。“拿去穿上！”大手一挥后，地上出现了50套兵器和盔甲，正是他花大价钱买下的青铜装。众人看见这些东西，立马眼中发光，一个个迫不及待地扑上去，这可是他们梦寐以求的呀。而萧晨身后的土匪们眼睛也看直了，他们哪里见过青铜品阶的制式装备，看看自己身上穿着的白板装备，而且还是皮甲，一个个恨不得自己也能拥有它们。片刻后，黑山刀盾兵们穿戴整齐后，50人立即变了衣服模样，果然人靠衣装。虽然他们力量不高，但是负重还是没问题的，所以换装还是没问题的。看着他们神情肃穆，一个个威风凛凛，萧晨很是满意他们现在的状态。如果马上要他们去杀野狼的话，估计根本就不需要土匪们保护，有全身的盔甲防护下，野狼根本就奈何不了。萧晨转身对那些土匪说道：“你们也想穿这样的盔甲，拿这样的武器吗？”“想。”一个个争先恐后的喊着，这些装备没人不想的。好，既然想，那我会在你们这些人中选50名去我的荣耀村里转职，我只选50人，想要转职的人立马排到他们后面。一些人犹豫了，转职意味着就要离开寨子，他们对寨子还是很有感情的。不过更多的人没有任何的顾虑，直接排到了黑山刀盾兵们的身后。他们知道现在大家都是一家人，没必要分得这么清楚。就在一些人犹豫时，50人已经满了。走，出发，跟我回村。萧晨带着100人走了，此时的野狼寨也只剩下100位土匪了。回到村子后，将剩下50人转职后，又分发了装备，接着让他们立即出去杀野怪。同时，众人身后还跟随着大量的农民，农民的任务是将死去的猎物扛回来，放到仓库中。此刻农作物全都已经被种下，农民们除了去采集野果就无事可做了，所以被管家安排干活了。如今有了厨师，他们也可以为自己改善伙食了。又把所有从县城里买来的物品全都丢给了管家，让他去分发。而萧晨自己现在来到了村长行政处，将大门一关，此刻没有人会来打扰他。重新拿出了天道剑客传承卷轴，将它展开来。叮，请问是否在此进行传承？请确保周身是否安全？是。此次传承试炼结束时间不确定，请问是否进行传承？是。此次传承试炼地点不确定，请问是否进行传承？是。此次传承试炼安全不确定，请问是否进行传承？是。叮，试炼开始。第51章，进入试炼地，第2职业要来了。瞬间头晕目眩，等他睁开眼时，发现自己在一户农民家里。
萧晨明白自己进入副本地图了。晨儿，去把家里的牛牵回来。萧晨听见声音，回头一看，愣住了，眼泪瞬间夺眶而出。眼前之人不是他母亲，还会是谁？不过他知道现在是在游戏里，可对于母亲的思念没有一刻停止。现在眼前之人跟他母亲简直一模一样，不顾对方的吩咐，一头扎进了他的怀里，眼泪如脱了线的风筝，打湿了母亲胸前的衣襟。傻孩子，你这是怎么了？母亲用手轻轻地按抚着萧晨的头，轻声说道：妈妈，我总算见到你了，我再也不想离开你。萧晨哽咽地说道：你今天这是怎么了？我们为什么要分开？我们不是一直都在一起吗？母亲感觉到儿子今日的不同，她虽然不知道在儿子身上发生了什么事情，但是儿子总算是长大了。妈妈，我想你，我真的每天都在想你。萧晨紧紧地抱着对方。傻孩子，快把娘亲放开，都快被你累得断气了。母亲拍着萧晨的后背说道。哦，不舍得松开了母亲，用手背擦去眼角的眼泪，正要开口，叮铃咣啷，叮铃咣啷，屋外传来一阵杂乱的声音。不好，儿啊，你快跑，债主上门了。一时间，萧晨还没反应过来，问道：什么债主？这些是什么人？儿啊，你难道忘记了吗？你父亲过世的时候，我们家欠下了很多钱。母亲如实说道。没事，儿子有的是钱，欠了别人的我们还给他就是了。二人还没说完，屋外的大门已经被一脚踹开。哟，还母子情深啊！告诉你别在我面前装可怜，快点，欠债还钱。一个小混混一脚踢开了挡在他前面的凳子，恶狠狠地说道。萧晨寒目微眯，冷冷道：多少钱？我们还就是了，你这么凶干什么？对方冷笑道：呵呵呵，你们都欠了多久了？有钱不就早还了吗？还用等到现在？这个你不用管，说吧，多少钱？萧晨已经准备去还掉欠下的债务，不多1000个金币。这么多？萧晨惊讶道。这么多钱他根本就拿不出来，系统这也是够狠的，直接就没打算给他还钱的机会。胡说，我们只欠了你们1个金币，哪有这么多？母亲说道。呵呵，什么是利滚利你不懂吗？你们都已经欠了1年了，还1000已经少算你们的了。要是不还钱，那就不好意思了，女的为妓，男的为奴。萧晨一听，这特么的比高利贷还狠啊，这是要把人逼上绝路。原本还打算还的，现在嘛，让他们知道知道放高利贷的代价。1000金币是吧？来来来，我给你。萧晨招招手，示意他们过来。小混混们还以为对方真的要还了，正要屁颠屁颠的过来，立即召唤出白玉飞虎，朝着最前方的小混混扑去，而他自己也已抽出匕首，向着另外一人冲去。啊！老虎！这里怎么会有老虎的？快跑啊！小混混们很显然没见过什么猛兽，一个胆子小的混混此时已经被白玉飞虎吓得瘫倒在地上。嗷呜！那个在地上的小混混一口被咬断了脖子，整个头颅滚落而下。这些只是非常普通的小混混，几乎没有什么战斗力，根本就不是他们的对手。萧晨大步上前，抓住一个小混混的衣领，抬手在对方的喉咙上重重地划开了一道口子，鲜血喷溅了他一脸。此时的他犹如杀神在世，冷冷地盯着前方的小混混。就在这一刹那，其他小混混见势不妙，哪里还敢多待，早已经跑远了。白玉飞虎还想追，却被萧晨收回了戒指中。小混混临走时还放话道：你们给我等着，我们还会回来的。萧晨都懒得理会他们，不过他母亲吓坏了。儿啊，你杀人了，快点跑吧，他们会来报复的。妈，你放心，就凭他们是不可能拿我怎么样的。萧晨不以为意，依然自顾自地去把那还在田间吃草的牛给牵回来。如今他不知道自己的任务是什么，不过能跟自己的母亲在一起，他什么也不想，只想着这一刻能长久一些。虽然这一切是这么的不真实，他也不想这么快失去自己的母亲。妈，我还需要干什么事吗？你去牵着牛，把那亩地给耕了吧。好的，我这就去。萧晨虽然没有耕过地，但是系统又不会真的让他耕地，把牛牵到田间地头就好了。一连几天，母子相安无事。萧晨也习惯了重新拥有母亲的幸福，只是安宁的日子没过几天，小混混们又上门了。这次他们人数更多了，人人手里拿着家伙。一位小混混对着头领点头哈腰道：老大，那个不还钱还杀了我们兄弟的人就在里面，冲进去杀了他。砰砰砰，混混们飞踹着大门，大门很快被暴力踹倒了。你们干什么？干什么？欠债还钱，杀人偿命！你们不仅欠我钱，还杀了我的人，这笔账该怎么算？此时萧母无语，他知道这次不能善了。你儿子呢？快点叫他出来。他走了，你们有什么事就冲着我来吧。萧母不想让萧晨再去得罪他们，
这锅他一个人背了。呵呵呵，那行，兄弟们上，一个个来，爽够了后再把他卖到妓院里。嘻嘻嘻，好嘞，老大，要不你先上，我不喜欢这种老女人，你们只管自己。好嘞，嘿嘿。小混混们走向了萧母，一个个面露淫笑。你们要干什么？别过来！就在刚才萧晨耕田时，右眼一直挑个不停，心不在焉的耕完地，立即立马朝着家里赶去。可当他回到家，看到自己家的大门没有了，当即预感到不妙，直接冲了进去，看见一群小混混正扑向母亲，欲要撕扯着他身上的衣服。妈！大喊一声，同时让白玉飞虎攻击最近的人。小混混们此时还在兴奋地撕扯衣服，根本没有在意萧晨。只有那个最后面的小混混注意到了，刚一转头就看见一头猛虎已经扑到他的眼前。啊！老虎！救命啊！老大绝望地看着前方的虎头越来越大，直到眼前变得漆黑。啊！凄惨的叫声才让小混混转过头来。这时候小混混们才发现老大已经死了。一人突然大喊道：不好了，老大被杀了，快跑啊！顿时被吓得起身便要跑。这个时候谁还惦记女人，逃命要紧。此时有人威胁道：你完蛋了，老大是龙将军的儿子，你就等着受死吧。萧晨可不管对方是谁，当即就要追去，可眨眼间小混混跑了个精光。大白也是大步追去，可是击杀了几人后还是被逃了几个。这时他们已经无能为力了。萧晨这才回去扶起还在地上的母亲，还好衣服还算牢固，只是破开了几个小口子。关切地问道：妈，你没事吧？我没事，还好你来得及时。妈，那头领被我杀了，他们以后再也不回来了。真的吗？儿啊，我听说他可是龙将军的儿子，将军来报复怎么办？放心吧，要是他来报复，我照样把他杀了。只是这次的报复来得特别的快。第52章中粮之后，没过几个时辰，马蹄声隆隆。此时大批官兵已经从军营中赶来，萧晨对此却一无所知。驾！为我死去的儿子报仇，给我屠村！马上的将军无比愤怒，面目狰狞地望着前方。杀！给我杀！统统杀光！战马还没踏进村子，数千人马就在村外开始屠杀着还在耕地的村民。这一幕被还在拉着老牛耕田的萧晨给看到了，虽然还没有明白是怎么回事，但是已经隐隐感到此事和自己有关。现在自己如果骑上白玉飞虎马上跑，那还有一线生机，可自己如果跑了，母亲怎么办？自己大不了战死，还能复活。要是母亲死了，自己的念想就没了。虽然知道里面的母亲是虚幻的，但也不想失去。任务失败就失败，以后继续接就是了。他不能眼睁睁地看着母亲在他眼前死去，这让他义无反顾地回了村子，宁愿自己去死。妈，快走！官兵杀过来了。什么？那你快跑，不要管我，我已经老了，你还年轻，不能有事。妈，什么也别说了，我一定要带上你一起走。儿啊，你别管我，你快走吧。萧晨不管母亲的反对，直接拉上他就朝着屋外跑去。此时白玉飞虎只能做一人，他没有犹豫，一把将他母亲抱上虎背，说道：妈，我去引开他们，你朝着林子跑去。不，儿啊，你快回来。白玉飞虎不管背上的母亲怎么呼喊，只管快速离去。此时的官兵越来越近，萧晨自知已经跑不了了，头也不回朝着官兵的方向杀去。如今能拖一点时间就拖一点，这样他母亲就能跑得更远。别杀无辜的村民，你们要找的人是我，有种冲我来！那位将军一见正主出现，当即下令围杀萧晨，所有人去杀了他，以泄我心头之恨。士兵们的战马呼啦啦全都朝着萧晨冲去，下一刻就把他团团围住。叮叮当当，叮叮当当，以寡敌众，萧晨奋力地抵抗着，可双拳难敌四手，就算他纵然身法了得，也没办法躲开所有的攻击。无数的长枪雨点般的朝他刺来，让他的躲闪动作相形见绌。这么多武器对着他，让他又寸步难移，根本没办法靠近马背上的将军。而自己的武器太短，也威胁不到对方，现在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血量一点点地少下来。慢慢的，他的身体越来越无力，越来越虚弱。突然间，眼前一阵眩晕，此刻感觉自己回天乏术的他，临死前回头看了白玉飞虎背上的母亲。就在这次，系统声来了：叮！您通过中校测试，自动进入下一关测试。原本已经做好了失败准备的萧晨，没想到自己通关了。此时让他再做一次选择，他依然还是会这样做，为的就是无愧于心。刚刚眼中留下了母亲最后的记忆，他深深闭上了眼睛，不知道这辈子自己还能不能见到他们。黑暗消散，光明来临，再次来到了一个副本地图。
快追上他们！萧晨刚睁开眼，扭头就看见一群骑兵在追着他。怎么回事？不是结束了吗？怎么还被人追？不过当他仔细看去，不是他被人追，而是他们在追着别人。一脸懵逼的萧晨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只能随着队伍追去。马队渐渐追进了前方的敌人。此时萧晨终于看清了是什么人。一辆马车在疯狂地奔跑着，保护着马车的还有2排的护卫。杀了他们，一个不留。自己这10几人已经拿起了马刀，开始砍向那些护卫。护卫们拼死抵挡，可哪会是他们的对手，一个个被杀死，最后只剩下马车在奔跑。把马车控制好，带回去交给大人处置。此时萧晨还是不知道马车里面是什么人，他感觉这次任务应该跟马车里的人有关，便开始打量起马车来。一位军士砍翻驾车之人，一个熟练的翻身从自己的战马迅速来到马车上，牵住了马车的缰绳。郭德纲，郭德纲，吁，牵！马儿突然被牵住，车内发出了一阵撞击声，随后便传来了婴儿的啼哭声。哇哇呀！头领并不理会车里的情况，直接大喊一声：走，我们回去。众人拉着马车又开始了新的旅程。慢慢的跟着队伍的萧晨此时已经打听清楚，这次他们来的任务是抓捕一对母子，小的是忠良之后。他们的目的是要把他们带回去给宰相大人，让他来处置这对母子。这小公子是当今无敌战将秦相之子，秦相因为被宰相陷害被抓，而提前得知消息的秦相为了能让秦家不至于断后，连夜让自己的夫人和儿子跑走。没想到这一切都在宰相的预料中，立即派人前去追击，这才有了眼前的事情。前面有家客栈，我们先去休息一晚，再赶路不迟。如今已经下午了，前方很长一段路是没有客栈的。首领说着便骑着马带着众人向着客栈而去。来到客栈，将马交给马官，道：这是1两银子，赏你的。你好生将我们的战马喂饱了，记住多加个蛋。是，官爷，我一定照办。马官拿着赏钱，欢喜地牵着众马下去。小二此时上前招呼道：客官，您是准备吃点什么吗？我们不急，先给他们一间客房，等下送点吃的进去。是，小的这就去办。小二躬身对抱着孩子的夫人道：夫人，这边请。此时女子并没有任何反抗，她只是紧紧地抱着怀中的婴儿，看着女人往2楼而去。首领对着萧晨说道：今晚你去看着母子俩，要是有意外，唯你试问。正愁找不到机会接触他们的萧晨大喜，立即道：是，首领。大步赶上母子的步伐，萧晨并没有急于询问，而是紧紧地跟在他的身后。等来到房门前，母子2人进去后，他没有跟进去，依然只是站在门口。随着大门关闭，再也看不到里面的情形。此时楼下众人已经开始吃饭喝酒，大快朵颐。萧晨心中想到，原来自己才是最不合群的那一位，他们在快活，却让自己来守着。不过此事正中下怀。不多时，小二带着吃食过来了，他正要喊话，萧晨立即阻止道：让我来，你可以下去了。是。小二将吃食转交后便下楼而去。萧晨端着菜单手推开了房门。吱吱吱，当房门打开的一刻，他愣住了，这位夫人正给自己的宝宝喂食。萧晨看着夫人此时衣襟敞开，一抹春光乍现。第53章，夫人，孩子饿了。萧晨慌忙别过头去，非礼勿视，说道：夫人，你的吃食来了。夫人喂食太过专注，一直没有发觉有人开门。听闻声音，这才抬头看见有人进来，慌忙收拾好自己的衣襟。你……莫等他说下去，萧晨立即做了一个噤声的手势，轻声说道：夫人别说话，你的情况我已经知道了，我是来想办法救你出去的。夫人将信将疑道：你会这么好心，不会是故意带我到一个僻静的地方将我母子杀害吧？萧晨摊开手道：夫人，要杀你还需要这么麻烦吗？我们之前不是早就可以动手了？夫人依旧不相信的说道：那你为什么要救我？听说你们是忠良之后，我不忍心秦相将军就这么绝后了。最重要的一点是我并不是他们一伙的。夫人问道：你不是他们一伙的，为什么你会跟他们在一起？萧晨再次摊手道：说实话，我也不知道。其实夫人心如明镜，他夫君在朝廷斗争中失败，而接下去面对他们母子的不知道会是什么样的情况，可能是死，或许是其他的结果。反正他们母子今后很难平静的生活了。那你这次打算带我们去什么地方？萧晨依旧摊手道：我也不知道，总之尽量让你们活下去。夫人这下为难了，道：你什么也不知道，那我们跟你走后，今后是福是祸也不知道。萧晨劝道：夫人，你要是不趁现在离开，那等待你们的肯定没有好结果。夫人陷入了思考良久，才说道：好吧，我可以跟你走，起码我能感受到你良心为民。
萧晨有些尴尬，对方的话分明就是对他没什么好印象。不过既然夫人不反对，那他也就不计较了，道：“夫人，这一点你可以放心。我虽然看起来不是好人，但是确实没有害你们之心。”萧晨知道自己应该是受到了称号的拖累，可好在影响不大。他预感到今晚就是个好机会，等楼下这些人喝醉了，他们就可以动身了。为了不让楼下怀疑，便站在门口慢慢等着。其他人对萧晨倒是很放心，从来不会主动到这边来查看。众人不停地推碗换盏，一个个喝得好不痛快，口中不停地说着某日和某位小媳妇偷情的趣事。欢愉的时间总是过得很快，等酒过三巡，菜过五味，头领起身举碗道：“兄弟们，来，酒喝的也差不多了，菜也快吃完了，咱们干了这碗，今天就回去休息吧，明日还要继续赶路。”众人起身举碗畅饮，道：“喝，都喝了，今天算是喝痛快了。好久没有和兄弟们喝得这么爽了，等这次任务结束后，我们再喝一次。”好。从众人的拥戴情况来看，头领在众人心中的地位还是很高的。就在他们三三两两相互搀扶想要上楼时，一个白色物体飞向了头领的脑袋，咔嚓，顿时碎了一地。从地上碎裂的形状上看，是一件白色的餐盘。头领捂着脑袋，此时脑门上已经冒出股股鲜血，怒道：“谁？是谁干的？给我滚出来！”在客栈里就餐的人顿时鸦雀无声，现场没有一人承认是自己干的。见没人站出来，更加愤怒了，便抽出腰刀来到他人桌前，一个个的逼问：“说，是不是你干的？大人，饶命啊！小的刚刚一直在安安静静的吃饭，什么也没做啊！”放过了这人，又来到其他人身前，明晃晃的腰刀分外的吓人。胆小的人直接被吓晕过去，胆大的倒是还能求饶一声。这么嚣张的举动，不是谁都能看得下去。就在他来到最后一桌，呵斥道：“大家都说不是他们干的，那就一定是你们干的！你们特么的好大的胆子，竟敢在太岁头上动土！你特么的哪只眼睛看到是我们砸的？”对方毫不畏惧顶撞道：“有本事做就别不敢承认，一群大男人，没想到都是缩头乌龟！”哈哈哈！说完，手下们顿时哈哈大笑起来。我操！早就看你们不顺眼了，兄弟们上，跟他们拼了！这桌人也是带了家伙的，纷纷抽出武器，眼见着就要打起来了。至于这些人的身份，其实就是为了从对方手上夺走那对母子，这也是他们隐藏到现在的原因。双方一言不合就开干，头领这边众人顿时酒醒了大半，纷纷拔刀互砍起来，场面一下子就完全失控了，时不时就出现人员伤亡。萧晨微微一笑，没错，刚刚那个餐盘是他扔的，为的就是引起楼下的混乱。快走，楼下已经打起来了，趁着他们无暇顾及我们，赶紧走。夫人抱起婴儿便跟在萧晨身后。就在刚才，他已经探查好客栈的过道布局，房子的另外一侧有一条楼梯，可以直接绕到马厩那里。二人有惊无险地解开了缰绳，将马车偷偷牵出。待母子上车后，萧晨打马便走。此时他心中没有半点下一步的计划，因为这个测试丁点提示都没有，他只能走一步看一步，只要没有提示测试结束，那就只能继续下去。马车一直快速奔跑着，萧晨没有丝毫的放松，他不知道后面会不会有人跟来，或者前方会有人设卡。跑着跑着，地势越来越高，眼看着马儿越来越吃力，不经意间回头却看见后面来人了，而且来的人还不少，立即决定下马，说道：“夫人，后面追兵来了，马车跑不过他们的战马，这样下去迟早会被追上的。我们下车让马车自己跑吧，他能替我们引开追兵。”夫人哪里还有什么主意，现在只能听对方的话。刚一下马车，婴儿大声啼哭起来。萧晨大急道：“夫人，我们先躲到那个草丛后面，那些人追远后，我们再出来。”夫人点头，二人便在草丛中躲藏好。此时那马儿带着车厢已经跑远了，只是让人头疼的是，怀中的婴儿还在哭泣。萧晨急道：“夫人，快哄哄孩子，敌人越来越近了，再哭下去我们就会被发现了。”夫人看看萧晨，样子很是为难，犹豫道：“是孩子饿了，那你还等什么？快给他喂吃的呀！”可是，没什么可是的，现在都什么时候了，快点让他吃饱啊！好吧。第54章跳崖。大敌当前，夫人也顾不得这么多了，羞红着俏脸，缓缓解开衣襟，掏出硕大白嫩之物，便开始喂食。这让萧晨不经意之下看得真切，虽然此时天色昏暗，但是如此近，还是能看清的。当下一个机灵，可强烈的羞耻心让他赶紧将目光移开，观察起追兵。追兵离他们越来越近，
很快，一匹匹战马嗖嗖的在他们身边疾驰而过，没有任何人看出他们的藏身之所。战马渐行渐远，正当在他们放松之时，那辆马车却缓缓停了下来。萧晨想不到，那该死的马儿在没有皮鞭抽打之后，竟然在路边开始啃食起青草来。嘘嘘，围住马车，别让他们跑了。身后那帮人也在急速赶来，大喊道：“你们住手！他们是我们的，快，别管他们！”说来，这两帮人马就是酒馆里打斗的这些人。他们在打到一半时发现看管的人不见了，这时他们也没心情打架了，当即以最快的速度追出。最先来到马车的一人大喊道：“不好，头领车上没人！”头领大惊，转而喊道：“他们一定还在那山崖之上，刚刚马车停顿了一会儿。走走，回去！”这些人又一窝蜂地朝着萧晨的藏身之处涌来。快，下马寻找，他们肯定就在附近，跑不远的。糟糕！萧晨心中暗道，虽然他们没有暴露目标，但是这样搜查下去，迟早会被发现。内心焦急不已，只是一时又想不出更好的办法。这些人越来越近，二人心中也是越来越紧张。就在此时，婴儿再次大哭起来。萧晨大急道：“夫人，他还没吃饱吗？你继续给他喂啊！”看着萧晨焦急的目光，夫人报以歉意的神情，无奈道：“被他吃完了，没了。”啥？关键时刻竟然奶水不足，他又能怎么办呢？这东西不长在他的身上，只能恨天道不公，败在了奶水上。就在那，快快！追兵已经听见哭声了，他们迅速包围了过来。现在怎么办啊？还能怎么办？咱们跑吧！你把怀中的孩子给我抱。萧晨一手抱着婴儿，一手拉着夫人，被慢慢逼到了那悬崖之上。呵呵呵，原来是你这个叛徒！头领见是自家兄弟背叛他，顿时大怒。萧晨道：“别废话了，你们要是敢过来，我们就从这悬崖上跳下去。”他自知跟对方说不清楚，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这么做，但是他觉得一定不能让母子落入他们的手中。那另外一队人马也赶过来了，为首之人听到萧晨的话后大惊，立即道：“少侠别冲动，有话好好说，千万别跳崖啊！你手上的可是秦将军的唯一骨血，要是他死了，将军可就要绝后了。”你们是什么人？萧晨问道。他想着这些人可能是秦相的拥趸，将人交给他们也不失为一个好办法。我们是将军的手下，特地来接他们的。那人说道。萧晨留了一个心眼，说道：“怎么可以证明你是秦将军的人？”这人从身上拿出了一个身份腰牌，伸手递给了萧晨。就在此时，这人的手臂上露出了一个特别的纹身。夫人神色凝重，很显然他看出什么了，立即道：“不对，他们不是夫君的人，我们真的是秦将军的人啊！”夫人冷笑道：“哼，你们是公孙家的人，你们跟我夫君是世仇。”这么一说，萧晨也明白了，这个秦相不仅有朝堂之内的敌人，还有朝堂之外的敌人，看来这两派全都是冲着母子二人来的。既然这样，你们就去死吧！两方人马几乎同时出手，他们知道这样下去谁都不可能得到，那就只能灭口了。深深的无力感让萧晨无可奈何，他们出手气息早就锁死了他的任何反击，而且他也察觉到这个时空里的人手段非常厉害，不是现在的他可以对付得了的。夫人，抱紧我！既然硬拼无望，那就只剩下唯一的出路——跳崖。对方当即出手，不过他反应更快，没有丝毫的犹豫，抱起夫人往下跳去。众人出手击空，眼睁睁地看着他们跳下山崖，看着下方的万丈深渊耸了，没人敢往下跳，只能看着黑漆漆的深渊发呆。走吧，他们既然已经掉下去了，就没有活命的可能了。你们也别争了，我们谁也得不到。哈哈，好，走吧。既然双方的争夺的目标已经没有了，也就没有什么争斗下去的必要了。双方立即分道扬镳。咕噜噜，咕噜噜，掉落深潭之中的萧晨在水中换着气，抱着二人奋力地摆动双腿，朝水面游去。夫人死死地抱住他，没有心情感受身前那团柔软。如今萧晨只有一个念头，那就是活下去。当他浮上水面的时候，天色很黑，根本看不见岸在哪边，没办法，只能继续朝着一个方向慢慢游去。啊！夫人终于呼吸到了新鲜空气，心中的惊慌害怕渐渐平复了下来。此时她唯有紧紧抱紧眼前这个男人，才是他们活下去的唯一希望。功夫不负有心人，在萧晨的不断前行下，总算摸到了岸边。先是把手中托举着的婴儿放到岸上，又推着夫人浑圆的屁股，好不容易将她推上了岸，自己拼尽了最后一丝力气也上了岸。呼呼呼，大口大口地喘息着粗气的萧晨看见夫人在不断地把刚刚呛入腹中的痰水给吐出来，只有那小婴儿还在沉睡着，好像刚刚的事情跟他毫无关系一般。萧晨关心地问道：“夫人，你没事吧？”吐完腹中水后舒服了很多，说道：“没事，就是有些冷，
我现在生火，你把衣衫脱下来烘干，免得明日生病。哦，夫人也不推脱，立马答应了下来。第55章初级剑法飞速晋级。今天注定了是一个不眠之夜。萧晨寻到一处可容纳数人的山洞，拿出引火之物，用火石将它引燃后，各自就褪下自己的衣服，将它们晾晒在木架之上。在薄如蝉翼的丝绸华服后面的夫人，完美的胴体随着火光若隐若现，这让萧晨不敢正视。他现在可不敢乱动，连大气都不敢喘，因为此时还在任务中，要是有什么出格的举动，不用想就会被判任务失败。就这萧晨躺在临时搭的床上，辗转反侧，熬了整整一夜。唉，不行了，要去撒个尿了。叮，您通过正义测试，自动进入下一关测试。叮，恭喜你通过人品测试，您将获得保底奖励，窥探剑道，请再接再厉。我操，总算通关了。萧晨对系统任务彻底无语了，感觉自己就像是随波逐流的海水，有的只是深深的无力感。对于系统的安排，他做不了任何预测。还好是通关了，要不然他肯定会将系统问候一番。叮，马上就要开始资质测试，是否已做好准备？是。没有丝毫犹豫，萧晨同意了。眼前的画面再次一变。叮，您获得基本剑术，请在1个时辰内将它升到中级。有了基本剑术后，萧晨开启了他的第2职业。这样接下去，无论有没有获得什么传承，剑术方面的技能都已经可以使用了。原本前世就是一位练剑的游侠，基础剑术对他来说太简单了。此时场景内出现了一条数百米的牧人道，而手中多出了一柄宝剑。道路的左右两旁全都站满了牧人，而牧人的身上都有一个红点。叮，请一气呵成刺中红点，中途如有停顿、抖动为无效攻击。倒计时5、4、3、2、1开始。此刻萧晨人如游龙，剑如飞燕，每一剑只需要轻轻一点就准确命中，命中的瞬间那牧人即刻消失不见。脚下手上没有一刻停留，身姿灵动，手上宝剑随着红点舞动，近看好似没有任何规律，可远看又好似在画出一幅山河画卷。此刻每个动作像似符合了某种律动，每一招每一式都在演绎着大成剑道。这时的萧晨自己并不知道，但是只要站在上帝视角看他的一举一动，就能看出某种规律。一路身法潇洒，剑法自然，走位随意的萧晨快速的消灭一个又一个牧人。叮，10分钟内完成并晋升成中级基本剑术。评价完美，获得剑道领悟时间1天。没想到这次熟练度提升这么快，一条道打通就升级到了中级。这不仅是托了萧晨前世职业的福，更应该庆幸在野狼寨里面练习了基础招式，他才能无缝衔接。叮，请在2个时辰内将基本剑术升到高级。叮，请一气呵成刺中红点，中途如有停顿、抖动为无效攻击。倒计时5、4、3、2、1开始。这次道路前方的牧人变成了移动靶，对于剑术经验丰富的萧晨来说，依旧没有任何难度，信心满满的开始自己的晋升之路。只是刚一开始就出师不利。原本以为牧人会是匀速移动，没想到就在刺中红点的那一刻，牧人向旁边移动了一小段距离。虽然最后还是命中了，但这让他的出剑轨迹变得非常的生硬。叮，出招失败，重新开始击杀牧人，再次回到了原点。还好是刚开始，这要实在中途是失败，那才真叫可惜。再次开始击杀牧人，只是这次他依然失败了。叮，出招失败，重新开始击杀牧人。牧人不仅会左右移动，而且还会前后移动。叮，出招失败，重新开始击杀牧人。接二连三的失败让萧晨没有气馁，这倒不是他的剑术退步了，而是还没习惯牧人的招式。前世他的基本剑术已经练到宗师级了，自然不会倒在这些牧人身上。随着一次又一次的失败，总算在10分钟后完全摸透了牧人的行动轨迹。如此一来，对他的唯一的难点就是预判，通过牧人前一个动作就能判断出接下去牧人到底是前进还是左移，又或者是跳跃还是趴下。刷刷刷，萧晨再一次开始了极为流畅的剑法，每招每式充满了律动，移动的牧人一个个消失在眼前。此刻他好像化身成了剑道，剑中仿佛带着无形的剑气，好似每一招每一式都蕴含着无上的大道法则。叮，30分钟内完成并晋升成高级基本剑术。评价完美，获得剑道领悟时间1天。叮，资质测试最后一关，越阶击败高级武者，失败无法获得剑道领悟时间。场景再次变成了一个擂台，这里没有任何障碍物，只有一个直径数十米宽的圆形黄泥擂台。对面出现了一位肥头大耳的汉子，此人身高约1.8米，跟萧晨一般高，可此人的重量却不知道是萧晨的几倍，整个人就是一座肉山。手持一柄重型武器，看样子重量不轻。
此人不用看就知道是朱剑桥一个级别的人物，论实力自己肯定不是他的对手。不过系统是不会让一个无解的人物来跟自己战斗。此时他手中的武器又变了，是一柄白银品阶的寒霜玄冰剑。寒霜玄冰剑，部位：手部，攻击力加40，敏捷加5，刺穿伤害加3。额外技能：寒冰气。持剑要求：无。寒冰气造成对手行动迟缓，必须命中才会使寒冰气进入对手体内。萧晨感慨，这么好的武器，可惜就只能用一次。这次系统没有亏待他，只要对方的防刺穿伤害没有达到加3，就可以直接造成全攻击属性伤害。这样一来就成了互相伤害的局面，而不会真的让对方变得无敌。简单的讲就是，如今萧晨有64的攻击，另外加上弱点攻击和暴击的话，就要再乘以4，那会直接造成256的伤害值。这样就算对方的防御再高也没用，自己完全可以忽视掉对方的防御，造成全攻击力伤害。这就是高品阶武器对低品阶防具的优势所在。要不然大家全都堆积防御值的话，那高品阶低伤害的武器就变成鸡肋了。这样也体现出这个游戏的多样性。萧晨想要查看对方的人物信息，可惜系统不让查。擂台上没有任何规则，台上的2人只需要1人倒下就可以。此时这肉山已经开始缓缓朝着萧晨走来，他的行动在萧晨看来极为缓慢，但是造成的动静可不小，每走一步如同地震一般。第56章，窥探剑道。裤衩，裤衩。巨胖迈着沉重的步伐，慢慢来到萧晨面前，轻蔑的道：“小子，乖乖认输吧，免得我的铜瓜流金锤将你砸成肉饼。”萧晨可不想跟他废什么话，几步加速后猛地起跳飞向对方，剑尖直指对方的眼睛。此时对方随手挥动着那铜瓜流金锤，主动攻击他。叮当，瞬间对方的铜瓜流金锤和他的寒霜玄冰剑碰撞在一起，随后就被对方给撞飞而去。扑通，被撞飞了10米远。果然没有这么简单，这人虽然胖，但是反应一点都不慢。负132，头上飘起了减血伤害，还没被他直接命中呢，就有这么高的伤害。哈哈哈哈！再来吃我一锤！轰隆！立足未稳的萧晨立即一个瞬移，躲过了对方必杀一招。看着一旁被砸出的巨大深坑，心中忐忑不已。这要是被砸中，必死无疑。刚刚这一锤又快又狠，还好他反应极快，躲过了对方的攻击。萧晨在盘算着从哪里入手，以他这么多年的经验，这么胖的身躯移动速度肯定是他的致命伤。想到就做，当即就绕着胖子开始转圈。可别看对方肥胖，却是一个灵活的胖子，无论怎么绕都没办法绕到他的背后。胖子恶狠狠地骂道：“小子，别再转圈了，害得我头晕。”骂完大锤又猛地朝着萧晨前方砸下，这次早有准备，再次轻松躲开。见对方挥锤的速度有些慢，心想这应该就是自己的机会。等到那胖子再次挥锤砸来时，萧晨看准时机，连削带打来到胖子身前。正当他准备攻击时，胖子那粗壮的大腿横踢而来，没办法，只能再次躲闪而去。没想到对方这么厉害，无计可施的他只能继续观察对方的弱点。此时一直被胖子给压制着，没有一点还手之力，不断的游走在胖子身边，敏捷的身法让胖子奈何不了，同时自己也奈何不了对方。就这么纠缠了半个时辰，萧晨越看越感觉自己好像发现了一些端倪。眼前这个胖子的每一招每一式都好熟悉，总感觉是最近见过的。他不停地想着前世那些有名的 NPC， 可是怎么也想不起来是谁。就在刚刚，他看到了胖子一个动作，脑中一下子开窍了，这不是把牧人行动轨迹给改进了吗？怪不得这么熟悉。虽然这些动作跟牧人已经走样了，但是终归还是一个体系的。在他把胖子刚刚的全套动作连贯起来后，萧晨豁然开朗了。肯定是这样了，系统这是让他对付牧人的招式，对付眼前这个胖子。想到就做，萧晨想到牧人身上的红点，就朝着红点位置刺去。这一下胖子就不敢继续肆无忌惮的攻击了，对方好像非常害怕自己会被这一剑刺到，被迫开始躲闪起来。萧晨顿时信心大增，他不断的回想起当时的画面，记忆起的红点越多，胖子就越狼狈，好几次都打到了。此时眼前的局势瞬间逆转，现在被动的反而是胖子了。只是萧晨纳闷，为什么自己占尽优势，却一直伤害不到对方，肯定哪里做的还不对。想着是不是应该从第一个牧人红点开始，然后挥剑就朝着胖子的那个部位而去。负256，弱点暴击。果然是这样，而且自己剑上的寒冰气入体，顿时胖子的身形稍微迟滞了点，不过很快又恢复了行动。接着他又开始向第二个牧人的红点位置再次挥剑击出。负256，弱点暴击。依然还是击中了，依然被迟滞了一刹那。看来只要按照刚刚的攻击牧人的红点顺序重新来一遍，他就可以成功了。此刻脑中那一个个牧人的画面不断的浮现出来，
又重新过滤了一遍。在他睁眼的一刻，出招了，刷刷刷！-256，弱点暴击！-256，弱点暴击！-256，弱点暴击！接连不断的命中，这让对方的身形无限制的被迟滞。胖子大惊，没想到对方这么快就掌握了要领，而且他自己现在血量在飞速的下降着，这样下去很快就会死去。狰狞着扭曲的脸庞大喝一声：“这不可能！你受死吧！”地裂锤，被迟滞的身体瞬间青筋暴起，铜瓜流金锤金光四起，锤头暴涨，猛地朝萧晨的脑袋上砸去，眼看着就要被砸中头部。此时萧晨心无杂念，他强任他强，清风拂山岗，没有理会胖子的攻击，而是继续按照攻击牧人的顺序。就在铜瓜流金锤要砸在萧晨的瞬间，萧晨动了，鬼魅般的加速，眨眼间一剑刺穿胖子喉咙，顿时铜瓜流金锤掉落，胖子无力的倒在地上，发出轰隆的声响。叮！您在相对较短时间内击杀高级武者，评价完美，获得剑道领悟时间1天。叮！您总共获得3天时间领悟剑道，请问是否开始领悟？等一下，先使用窥探剑道的机会。萧晨前世也获得过几次剑道领悟，但是总共加起来还没有比这次获得的时间多。他知道在领悟前最好要先观看一下什么是剑道，这有助于他领悟。下一刻，画面再次一变，一个犹如洪钟的声音响起：大道至简，简化无形；大音希声，渺渺万里；大象无形，混沌洪荒。此刻，一位老者正在用双手演绎着大千世界的演变过程，坐在下方的听者们一个个仔细体会其中的意境，不住的点头。有人眉头紧皱，有人若有所思，有人摇头晃脑，有人手脚并用，不停地比划着。大千世界内风起云涌，万物衍生。视角来到了一个巨大的广场上，这里有无数的人在研习剑道，每人均是仙风道骨，看起来已经有数百岁。每人手中的长剑犹如他们自己的手臂，人动剑动。无数人的长剑时而脱手而出，随手而动，时而剑气化作恶兽，气势逼人；时而幻化成千百把利剑，直冲云霄。每个人掌握的剑道的深浅不同，他们练习的剑术也不同。萧晨看得目瞪口呆，这是他前世没有见过的场景，没想到这次算是开眼了。一种种气势恢宏的剑法在眼中不停地映入，看得他眼花缭乱。上辈子看过的剑法都没有今天的多。萧晨被此情此景深深地吸引住了，这一看就是3天，系统这才传来了提示声：叮！恭喜你窥探剑道成功，剑法悟性加9。没想到窥探剑道和剑道领悟融合在了一起，更没想到短短3天就让自己的剑法悟性达到了9，这让很多人一辈子都没办法达到。第57章7节玄天剑技。叮！窥探剑道结束，开始领悟剑道，进入传承前传。此时老者的大千世界里场景再次变换，一位少年正翩翩起舞。少年的剑法灵动而又有朝气，在竹林里上下翩飞，剑影重重，时不时还有蝴蝶驻足观看。周啾周啾，布谷布谷，鸟儿的叫声跟舞剑声完美的融合在了一起。少年忘我的练剑，不知道时间已经慢慢的到了晌午。此时一位老者推开那篱笆门，笑呵呵的扛着一袋食物回到院子。那少年见老者回来，放下了手中的剑，高兴的来到老者身边。叮！您观看 SSS 级7节玄天剑技，恭喜您粗浅认识7节玄天剑技。萧晨耳边传来系统声，但是并没有打断他看下去。师傅，我今天练剑又有新的感悟了。哦，真的吗？你练给我看一下。是。老者眯着眼睛，单手捋着花白胡须，看得出神。此时老者的脑海中浮现出了自己当时唯一一次用出此套剑法的往事。夫君，快走，再不走就来不及了。我带你一起走。不要，我走不了了。女人身上中了数十剑，口中不断的冒着鲜血，眼看就要活不成了。不！男人大喝一声，仰天长啸。看着女人渐渐没有了声息，男人癫狂了。你们都要死！随着吼声落下，男人怒发虚张，手中金色长剑光芒暴涨。此时男人已经被数千人包围，数百支强弓瞄着他，只要有什么异动，必定被射成刺猬。大风起，西云飞扬。说完，以他为中心，飓风大作，大风吹得四周的蒙面人摇摆不定。男子再次开口：剑起。说完，周身闪现出无数柄长剑虚影。男子面色冷峻，一手抱着亡妻，一手舞动剑戟，慢慢起身，一步一步朝着自己的仇人走去。周天子，你杀我妻子，我要你血债血偿！快快，放箭！放箭！嗖嗖嗖！箭雨如飞蝗般袭来，男子没有丝毫畏惧，就在箭雨射进他的身体时，
叮叮当当，刹那间，所有的剑枝撞在剑网上纷纷落地。男子身上别说羽箭了，就连剑毛都没有。叮！您观看 SSS 级7节玄天剑技，恭喜您粗浅认识7节玄天剑技剑网诀。死吧！男子闪电般出现在了仇人身边，在没有丝毫的抵抗下，对方额头上已经插着长剑，慢慢倒下。叮！您观看 SSS 级7节玄天剑技，恭喜您粗浅认识7节玄天剑技剑杀诀。男子冷眼看向其他人，这些人同样是杀死自己妻子的罪人，你们也该死！众人这才反应过来，此人原来是深藏不露。他们被刚才男人的手段深深的折服，此刻战斗之心全无，有的只有唯一念头：跑得越远越好。风起！原本还想四散而去的众人，每人身边吹起一股飓风，瞬间动弹不得。啊！怎么回事？这风哪里来的？我动不了了。是啊，我也动不了了。救命啊！是这个杀神干的，快想办法，要不然都要死了。叮！您观看 SSS 级7节玄天剑技，恭喜您粗浅认识7节玄天剑技剑锋诀。飓风还在众人身边卷着，任凭他们怎么挥舞手上的武器都是徒劳。男子再次冷声道：你们可以死了。千剑！仇人额头上的剑瞬间飞向天空，飞剑一阵阵光华散开，光华化作无数剑影。这些剑影虽是虚影，不过他们可并不只是好看而已。此刻剑影还在不停地分裂着，悬停在男子头顶之上。很快，他再次开口了：杀！瞬间无数剑影飞向众人头顶，然后从他们的天灵盖一插而入。噗呲，噗呲，噗呲！啊啊啊！惨叫声此起彼伏。叮！您观看 SSS 级7节玄天剑技，恭喜您粗浅认识7节玄天剑技千剑诀。顿时人人头顶开花，刹那间死了大半，剩下的也已经在死亡的边缘了。高手？那又如何？没想到还有人完好无损，剑影对他没有造成任何伤害。那人挣脱束缚想要离开，瞬间人影闪动，在旷野上时隐时现，飞快地跑远。男人冷笑一声道：雕虫小技，御剑去！此时他的剑犹如牵线的木偶一般，随着手指的方向飞去，飞剑的速度远超那人逃跑的速度。叮！您观看 SSS 级7节玄天剑技，恭喜您粗浅认识7节玄天剑技御剑诀。什么？还能跟来？那人回头一看大惊，没想到这人还有如此手段。去！袖中射出一剑，朝着飞剑而去。呵呵呵！雷！话音刚落，飞剑上方的云层快速凝聚，只见一道闪电从天而降，打在飞剑之上。飞剑非但没有任何负面影响，反而附着上了雷电之力。此时那袖中剑刚好到来，碰撞在了一起。叮当！那袖中剑却应声掉落。什么？那人心中惊骇万分，这招可是他的成名绝技，那剑枝可是用天外来石打造而成，每次出手这种飞剑必碎，没想到失败的会是自己家。叮！您观看 SSS 级7节玄天剑技，恭喜您粗浅认识7节玄天剑技雷剑诀。那人不甘心，双手不断的在打着手印。此时他的身前一个光球在不断的壮大，就在光球变得无比耀眼之时，一把将光球按在了地上。土遁裂土掌，紧接着光球炸裂，大地顿时寸寸碎裂，含着巨大能量的泥土石块全都失重般飞起，然后速度越来越快，而他们的目标就是那把飞剑。哼，让你见识见识真正的绝技，7节玄天剑最终技剑道归一诀。飞剑再次光芒大盛，飞剑之上的云层开始迅速凝聚，一束比之刚才大上100倍的雷电劈在剑身之上，顿时飞剑的剑芒化作实质，炸裂开来，数不清的剑芒朝着那些泥土石块飞去。呲呲呲！在他们碰撞的瞬间后，泥土石块立刻气化不见踪迹，而剑芒气势不减，直射向那人而去。什么？此人双目圆睁，一副不可置信的样子。然而他想跑已经没有机会了，那些剑芒统统冲进了他的体内，整个人直接气化消失了。叮！您观看 SSS 级7节玄天剑技，恭喜您粗浅认识7节玄天剑最终技剑道归一诀。第58章隐藏职业天道剑客。叮！正式进入天道剑客传承。萧晨出现在了老者的院子外，此时少年刚好收剑。师傅，我的剑练得怎么样？哈哈，好徒儿，不错不错，不过只有形没有神。老者对于这个徒弟很满意，眼神中满是怜爱之意。师傅，那我该怎么练呢？少年不解地问道。不急，外面有人来了，你去带他过来吧。好嘞，师傅。说完，少年高兴地朝着院子走去。请问你找谁？我找那位老者，
我是来接受天道剑客传承的。萧晨答道。哦，你进来吧。少年无喜无悲，一副事不关己的表情。对于这些过来传承的人，他见多了。别看少年年纪小，已经跟随老者数百年了。这数百年来，他见过数百人过来传承，只是没人可以成功。少年想的传承，就是玩家们眼中的隐藏职业转职。恭恭敬敬地来到老者面前道：“在下萧晨，请恕在下无知。请问这里是哪里啊？”老者笑呵呵的道：“这里是哪里不重要，你只要记住我是天道剑客。今日会给你我们天道剑客的入门手册，至于能不能得到天道剑客这个称号，看你自己了。另外还会传授7节玄天剑技第1级给你，能学多少就看你自己了。这是我们天道剑客的入门手册，你看看，当你领悟之后，你就能成为一名天道剑客初学者了。”萧晨从老者手里接过转职书，翻开一看，里面并不是文字，而是视频，而且还是一段：混沌初开，乾坤始奠，乾坤轮转，日月轮回，盘古开天地，一气化三清，精血化大巫，怒撞不周山。一幅幅画面在眼前展开，一卷卷封存的过去在不断的上演。里面不仅介绍了远古各位大神的事迹，还介绍了天道剑客的来历。天道剑客相传是通天教主座下的某位徒弟创建的，因为年代久远，已经无从考究。这本书上也说到了这一点，不过空穴来风，未必就是虚的。经过了将近数个时辰的演化和参悟，萧晨总算有一点收获。丁，您已达到天道剑客的入门要求，请问是否转职？是。能够成为特殊职业，可不是凭着区区一本转职书就可以的，还需要这方面的悟性。而通过3天的时间的悟道，他的剑道悟性已经达到了9，想要转职还不是随手拈来。丁，恭喜您得到天道剑客职业，剑法悟性+1。丁，你的人物属性已加成，请自行查看。立即开始查看。人物：萧晨，字范阳，等级20级，经验值3440年6月万，身份汉室宗亲，刘洪私生子，天道剑客初学者，贵族领主，称号绝世色魔，声望邻里皆知50010000，爵位无，官职无，维度属性统帅10，武力40，智力10，政治10，魅力99，灵魂10，根骨5，福元5，剑法悟性10，基础属性攻击力62，防御力25，攻速 0.3 秒每次，闪避 0.7 秒每次，防刺穿+1，消耗属性血量2000/2000，耐力20%/20，体力20%/20，力量25%/25，精神力30%/30，饥饿度70100，技能瞬移 S， 降雨术，闪避 B， 暴击 S， 采集术2级，连绵无情剑 S 级 4%， 基础剑法高级，功法无，装备星耀戒指，传说手指，匕首，森林护腕，黑铁乘2，手黑野猪皮甲，黑铁上身，坐骑白玉飞虎，属下无，历史武将，兵种无，金钱121金32银80铜，物品皇族腰牌，同步实力 10.03%， 不动产转职衙门，竞技场洛阳3块地，荣耀村。看着自己的攻击大变样，萧晨如今的战力已经不可小觑了。单纯的攻击力虽然还不如手下朱剑桥，但那是自己还缺一把像样的武器，只要有了武器就可以碾压他。而萧晨的实力对于玩家们来说，如今已是仰望的存在。从自己的经验值上就可以看出来，他这个天道剑客职业的初学者已经属于3阶的存在，比肩高级武将和黑铁级野怪。不过萧晨可是双职业者，只要再获得好点的装备，他的实力可不是高级武将和黑铁级野怪可比的。这个阶位是很多人付出了好几年的努力才获得的，而他仅仅只用了几天。隐藏职业不具有全面推广的意义，系统是不会播报的，这反而可以让游戏变得更加的神秘。看着萧晨短短几个时辰内气质上的变化，一旁的老者的眼神满是那么的不可思议，他的徒弟表情更加的夸张。师傅，他是不是成功了？老者下意识的点点头道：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了，还会有人成功，我还以为我们的天道剑客要断了传承。师傅，那我们什么时候下界看看？下界就别想了，如今下界的通路已断，我们只能靠留在下界的信物才能联系上这些传承者。他要是可以飞升的话，就上来看我们吧。哦，师傅，那我们在下界留了多少个信物啊？信物？老者摸了一把胡子道：这个太多了，应该有上千万个了吧？啊，这么多？那为什么这么多年来才只有数百人找到呢？少年很是不解。那是因为下界的星球太多，太分散了。大千世界浩如烟海，
有无数颗星球，就算我们留下了这么多的信物，输一颗星球可能都分不到一个信物。少年不解地问道：师傅，下界怎么有这么多星球？哈哈，你是在这里出生的，没有去过下界，自然不知道。为师告诉你，下界可好玩了，那里每个人的生活多姿多彩，只是他们的寿命太短了，也就短短几十年，这着实有些遗憾。师傅，他们好可怜啊，才活这点时间，我们好多了，就连普通人都可以活上上千年。老人道：子非鱼焉知鱼之乐，鱼焉知人之乐，人又怎知无之乐？少年狡辩道。老人没有回答，转头看向萧晨问道：年轻人，你是来自哪个星球啊？第59章七节玄天剑，七剑诀。萧晨愣了一下，对于二人的对话他是不可能听到的，不知从何说起，不过还是回答了：你好，老人家，我来自银河系地球三国文明。萧晨如实答道。哦，银河系的地球啊，这可是一个好地方，好山好水，只是这样的条件是没办法成就强者的，让人太安逸了也不是好事。地球可是好久没有强者出现了，不像以前强者云集。老者又陷入了深深的回忆。萧晨很好奇老人的来历，他竟然不是地球上的人，而且听他的口气离地球还很远。仙风道骨的样子让萧晨想起了太上老君，对方的说话方式绝逼就是仙人无疑了。只是在他的认知里，仙人应该就在天上，离地球不远才对。弱弱的问道：老人家，不知道我该怎么称呼您？是称呼您掌门还是师傅？老人捋须笑道：你可以称呼我为尊者，我是天道剑客传承的指引者，也是授业者。接下去我会教你七节玄天剑第一计剑网诀。萧晨躬身一礼道：多谢尊者。七节玄天剑技是不是一共有7诀？老者大为惊讶道：你是怎么知道的？难道在地球上有人会七节玄天剑？哦，这倒是没有，只是刚刚看到了您的经历。萧晨再次如实说道。老人当然不知道他的经历在对方眼中重演了一遍，不过老人并不纠结此事，对方既然能够来到这里，只要对方有高人指引，那一切都有可能发生。是吗？既然你已经大概了解了，我就再说一遍七节玄天剑的每一招剑诀。七节玄天剑第一计剑网诀，第二计剑杀诀，第三计剑锋诀，第四计千剑诀，第5计御剑诀，第6计雷剑诀。七节玄天剑终极技剑道归一诀。这七节玄天剑技是我自创的，我是看在你成为天道剑客的份上才传给你的，为的就是不让你堕了我们天道剑客的身份。以后你也应该领悟自己的剑技，我们每一个天道剑客都要有自己的剑技，我们不需要一成不变，自己的才是最适合的。不过不用着急，你慢慢领悟就好了。这几天我会让我的徒儿带你练剑，等到你每一招每一式都熟练后，我会亲自演练一遍给你看，到时候你能不能学成就看你自己的了。是，尊者。人老了就啰嗦了，你们去吧。尊者摆了摆手，让少年带萧晨去。萧晨可从没有觉得老者啰嗦，他巴不得老人再多说点。这少年虽然有几百岁的年龄，但是心性依然还没成熟，好不容易来了一位客人，觉得自己有伴了，热情地拉着他道：我叫龙傲海，你叫什么啊？在下萧晨。萧晨，我带你去看看这里的云海。好啊，走去看看。萧晨虽然是一个超级宅男，但是对于各个星球的特色景物他是非常喜欢的，经常在网上看全景的 VR 和 AR 组合成的视频，这里的特有自然景观也不会拒绝。一路上还有各种没有见过的植物在路旁争奇斗艳，但对于植物，萧晨已经见怪不怪了。银河系中各个星球上的植物都不相同，不过这里的植物特别的高大，随便一棵植物感觉都要冲入云霄之中，这样太慢了，哥哥我带你装 X 带你飞。啊！萧晨还没反应过来，整个人已经腾空而起，这比坐云中过山车刺激多了，那个好歹安全有保障，而现在他除了一只手被牵着，整人没有半点的安全感。这老人家不是凡人，没想到这个少年也这么厉害。晕晕乎乎来到悬崖之上，这悬崖其实就是一块巨大的岩石半落在山峰之上，看上去好像随时都有可能滚落山崖。好了，你看这里风景还不错呀。萧晨双腿还在打着哆嗦，心有余悸的道：大哥，我们能不能别为了看风景连命都不要了？这么刺激好吗？这样下去我会没几年好活的。此时龙傲海怜悯道：唉，可怜的人类，你们的生命实在太短了，对我来说你们就像美丽的花朵，美丽而不持久。龙傲海想起了师傅跟他说的，人类不仅寿命短，实力还弱，确实太可怜了。这只能说他太过纯真了，虽然他活了数百年，但是心智却完全还没成熟。啊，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吧。萧晨无言以对，他都不知道怎么回答好。好了，不说了，说多了都是在浪费你们的时间，我们还是赶紧练剑吧。在龙傲海眼中，时间对于人类来说是弥足珍贵的，
浪费一天就少一天的生命。行吧，那就开始吧。不是说好来看风景的吗？怎么就开始练剑了？萧晨也无奈。来来，你看好了，跟着我的一招一式。七节玄天剑技，剑网诀。指若兰花，绵柔不断；气如蚕丝，韧而不刚；剑如铜钟，密不透风。萧晨听着他的口诀，眼中始终没有离开他的每一招每一式。1遍，2遍，3遍，100遍。萧晨从蹒跚学不到，慢慢可以照葫芦画瓢，再到学得有模有样，一共也就经过了数个时辰。这么快的学习速度，跟他家时的剑法悟性是分不开的，就连龙傲海的悟性可能都不如他。傲海，这个剑诀好难学啊，我都练了不下100遍了，才刚刚记住了每一个招式。龙傲海已经不知道说什么好了，自己可是学了好几天才把第一招的招式给记住。萧晨这话实在打击到他了。不是啊，你已经很厉害了，起码比我厉害多了，我刚开始的时候还不如你呢。龙傲海的语气之中只有佩服之意。萧晨有些不好意思，刚刚自己是不是太凡尔赛了，现在还有求于人家呢，便低调的道：傲海，你太谦虚了，你都能飞了，你这让我情何以堪啊。不说了不说了，说多了都是泪。二人就这样边聊边学，在萧晨的刻意讨好下，龙傲海不知疲倦的教他练剑，这一练就是几天。这几天里，他已经沉浸在其中，肆意挥洒着宝剑，身心全部融入了进去，仿佛人剑合一了一般。第60章，领主玩家疯狂剑村。好了，萧晨，剑诀已经练得很纯熟了，至于最后能不能施展得出来，那就要看师傅为你演示了。记住，他只会演示一次，你要是能释放出剑网，那就说明你学会了。萧晨点头道：哦，我记住了，谢谢。这些天二人的关系亲近了不少，难得心理年龄相仿的人过来，龙傲海好不容易找到伙伴，他还真有些不舍。他们这次要下山了，这次龙傲海没有单手提着萧晨，而是让他站到飞剑上慢慢下来，可见对萧晨照顾有加。尊者看着二人踏剑归来，捋须笑道：没想到这么快就回来了，我还以为需要1年半载呢。师傅，萧晨他悟性太高了，徒儿自愧不如。是啊，可惜了生在地球。尊者叹气，接着道：年轻人准备好了吗？我要开始施展剑网诀了。尊者，您开始吧，我准备好了。萧晨刚说完，尊者出手了。剑如灵蛇，快如闪电，剑影闪烁间，全身便被剑网给笼罩了。此时他已经不需要用眼睛去看对方的各个动作，每一招每一式都深深地刻在了脑海中。尊者一出手，他就感觉出来跟龙傲海的不同。尊者是神形兼备，而少年只是让他熟练招式，两者有本质的不同。身在剑网内的尊者开口道：刚刚看清楚了吗？萧晨点头道：看清楚了。好，那就开始吧。萧晨没有犹豫，手上当即剑芒飞舞，跟尊者使出相同的招式，但效果上就差上了10万8千里。他的剑网如同那蛛丝，好似随时可能被风吹断掉，而尊者的剑网却如同千万条能量光束，耀眼而又坚韧。尊者点头笑道：不错，能一次成型已经难能可贵了。萧晨苦笑道：可是尊者，我的剑网看起来毫无用处。你不能跟我比啊，毕竟你现在实力还很弱小，等到将来你实力强大起来，那剑网的威力也会随之增强。那剑网诀威力该怎么提升呢？萧晨继续问道。年轻人，不用着急，你离大成还早呢，你应该先让自己产生气海。萧晨当然知道气海是什么，那是30级后练武之人必须要打通的，这样才能进行转职。尊者，受教了。那其他剑诀呢？你只要将第一剑诀练到随心所欲，第二剑诀自然就会出现在你的脑海里。萧晨明白了7节玄天剑技的后续获得方式，只是如何做到随心所欲呢？尊者没有继续说。此时系统提示音响了，叮！恭喜您习得7节玄天剑技剑网诀，剑法悟性+1。没想到这样也可以提高悟性，这让他脑中的灵台对于剑道的理解再次清明了一些。希望有一天我们可以再次相见。尊者，萧晨还想说什么，只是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二人的身影迅速淡去。至于尊者说的随心所欲的境界，萧晨是知道的。特殊武技或者很牛逼的武技会有5个阶段，分别为剑如臂使，人动剑动，心手合一，剑在心中，随心所欲。而他现在对于剑网诀的熟练程度只达到了剑如臂使的阶段。只要某武技出现了以上5个阶段，那就基本上可判断将会非常的值钱，也是前世玩家们经常可以拍卖出天价的判断标准之一。二人消失后，眼前的场景迅速变暗，等到画面再次出现的时候，他回到了村长行政处。还没等他回过神，系统的全服务器播报又拔屏了，只是这次不是他的消息。叮咚，全服公告：3日前消息，恭喜牛仔时代玩家水蓝幻影第2个建立了魔灵玉村，奖励特殊建筑1座。叮咚，全服公告：
3日前消息，恭喜战国七雄玩家根深蒂固第3个建立了风云村，奖励特殊建筑一座。叮咚，全服公告。3日前消息，恭喜罗马帝国玩家死亡之手第10个建立了斩黄村，奖励特殊建筑一座。又是全服前10的领主玩家公告，这一次华夏崛起了，因为挤进前10的有2位华夏人了。萧晨对于这个倒没有任何意外，自己是异军突起，而原本那根深蒂固就是一位牛人，他一直稳坐华夏领主第1人的宝座，只是现在有了自己，他就只能屈居第2。让他惊讶的不是这个事情，这个全服公告已经过去3天了。前世玩家们是在开服第12天的时候就已经建村了，按理说如今应该更早建村，不会更迟。但是根据他在进行传承的这段时间，感觉已经过去快1个月了，还以为自己错过了还债了，一直担心自己辛辛苦苦买来的几处地方会不会被系统收回。好在系统就没有提还债的事情，他这才看了一下时间，心情一下子就放松了。今天离开服才10天的时间，也就是说他经历的这1个月其实只有3、4天的时间。不过他确实实实在在的在里面生活了1个月的时间，这让他感到非常的神奇。这次游戏仓也没有提示出来吃饭，那就说明这3天里他有很神奇的经历。不过既然还只过去了几天时间，那就好办了。先是在村长行政处里看了现在仓库里的物资又多了不少，食物非常充足，足够他们这些人用上几个月了。而此时村里也多了10位女性，她们全都是中级裁缝。另外那些基础的食料、木料之类的也非常的多。上次在阳都县带来了很多的设备，他的领地内又建起了铁匠铺、采石场、裁缝店、伐木场。只不过领地内没有铁矿石，铁匠们如今还只能修补损坏的铁器。而采石场开采出来的石块现在还都堆积在仓库里，至于木材嘛，除了用来建造建筑，多出来的部分也都存在仓库里。裁缝店倒是可以正常的运转，女人们把厨师分解出来的猎物皮毛都制作成了衣服或者皮甲，成品还都堆积在仓库里。村民们已经穿上了厚厚的真皮大衣，这个冬天他们再也不用受冻了。如今的荣耀村已经步入了正轨，几天下来，村民们几乎已经把领地内的每一寸地图都找遍了，而这座山以南的土地也已经被士兵们给探索遍了。从地图上可以看到，领地内的资源点有：食物采集点10处，农田400亩，石矿2处，木材1处。而领地外的资源点有：野怪炼集点10处，大河2条，采集点20处，石矿5处，木材2处。资源倒是很丰富，只是全是一些普通的资源。那些金银铜铁矿没有意外，全都没出现在村子附近。第61章，玩家建村风云。3天前，就在萧晨还在领悟剑技的时候，玩家们已经在为小村的正式成立而进行最后的冲刺了。一位大约奔幕府时代的玩家在建好村子后没多久就接到了一个任务，他的任务是寻找10位女性 NPC， 并将她们招募到自己的村子中。原本还很顺利，不过在招募最后1名女性时，他发现对方竟然是斋藤龟蝶。斋藤龟蝶的身份可不简单，她是倭国大名美浓守护斋藤道三的女儿，又是织田信长的妻子，还是有名的大美女。这位玩家当时就不淡定了，不给任何缘由，强行将人带走。哈哈，没想到是斋藤龟蝶小姐，很荣幸能把你请到我的村子里来，希望今后你可以在我们村子里快乐的生活下去。将她带到领地内后，原本还想好好跟斋藤龟蝶沟通，哪知道美人根本就不鸟他，并且还威胁道：快点放我回去，你知道我是谁吗？玩家当然知道他是谁，却没有回复斋藤龟蝶，淫笑道：我不用知道你是谁，你很快将成为我的妻子，我发誓我一定会好好对你的。斋藤龟蝶怒道：我劝你还是打消了这个念头，要不然你的村子将会不复存在。玩家可不会听他吓唬，既然他不愿意配合，那就自己自取好了。恼羞成怒的他冷笑道：呵呵，是吗？先让你尝尝男人的滋味，等你依恋上他的美妙后，就算我赶你走，你也不会走的。说完伸出双手，一步步逼近美人。你想干什么？你别过来，你要是动了我，我父亲是不会放过你的，除非你父亲现在就灭了我，要不然你很快就会成为我的妻子。哈哈哈！玩家越想越兴奋，那罪恶的双手已经伸向了斋藤龟蝶的衣带，可能是忘记了还有天雷惩罚，他刚刚开始强行脱斋藤龟蝶衣服的时候就被天雷给击碎了。不过复活后的玩家依然不死心，他立即对着刚刚招募的女 NPC 说道：你还有你们去把他给抓起来，本大人要亲自看着他的衣服在我面前一件一件的少掉。女 NPC 非常听话，将美人扣住。手无缚鸡之力的斋藤龟蝶哪里挣脱的了？你们把他的衣服脱了，现在我不动手，系统惩罚又能对我怎么样？斋藤龟蝶这时慌了，你不能这样，我父亲马上就会来的。救命啊！救命啊！哈哈哈哈！你喊吧，你要是再喊，我就叫更多的人过来看你那洁白的身体。你喊得越大声，我们就越兴奋。
小月笨果然是个变态。斋藤龟蝶听完立即闭上了嘴，他知道这个变态一定会做得出来。害怕的他用那大眼睛死死地瞪着对方，要是眼神可以杀人的话，此时的玩家已经被他千刀万剐了。这个变态见斋藤龟蝶没了声音，立即道：快脱了他的衣服，本大人要好好的享受享受。就在女性 NPC 刚刚拉下他的衣带时，天雷再次落下。这样的行为依然被系统判定为非法，那几个 NPC 女性当场被天雷给击碎，连他自己也再次被劈死。这下这个小月笨慌了，系统连这样都算自己侵犯女性，一时之间他没有了主意。不过下一刻村子外喊杀声震天，此时的斋藤道三带着手下来了，快杀进去，救下我的女儿，她可是要嫁给织田信长的，可不能让这种小瘪三给糟蹋了。而他忘记了，织田信长在几年前也只是一个他口中的小瘪三。不，怎么会这么快？不可能啊！玩家还在惊慌失措中，斋藤道三已经一脚踢开了房门，杀了他，毁了他的村子，竟然打我女儿的主意，这种人该死！不要杀我，不要毁我村子，这可是我的全部心血啊！玩家此时才感到害怕，可惜已经迟了。花了这么大的代价才得到了一枚建村令，却为了得到一个不可能得到的女人而毁于一旦，这种事情恐怕也只有大约笨这种变态才能干得出来。当然了，也不能忽视一个奇葩的大国尊牛国。这一幕极为罕见，但是在世界各地依然还在上演着各种稀奇古怪的事情，而更多的正常人此时已经完成任务了。原本可以第二个建村，但是此时他却只能听着别人村庄的系统播报。叮咚，全服公告，恭喜牛仔时代玩家水蓝幻影第2位建立了魔灵玉村，奖励特殊建筑一座。叮咚，全服公告，恭喜！哈哈哈哈，我才是第2个建村的玩家。此刻他已经疯了。战国七雄，风云村。根深蒂固悔恨道：就差了几十秒，我们就是第2，没想到被人抢先了。会长，没事的，我们风云会很快就会夺回第2名的位置的。可惜啊，我们才第3名，第1名还是我们华夏人，真不知道对方是什么人，还好我们不在一个时代的。小弟冷目寒光道：会长要不要去查查他？根深蒂固呵斥道：别做违法的事情，就算查到了又能怎样？难道还要去杀了他吗？华夏可是法治社会，这种念头我劝你不要有。是，会长，我也只是说说。会长，我们不是得到了特殊建筑吗？是什么东西？根深蒂固笑道：还不错，是一座终极城墙，这下我们就不用怕人来偷袭了。是啊，我们可以作为县城的城郭，跟县城互为犄角，这下秦人也没办法奈何我们了。根深蒂固很满意自己的手气，这城墙来的还真是时候，他有信心在不久的将来超越萧晨，成为第1领主。此时他的手下心匆匆的过来道：会长，阿里爸爸联系我们了，说要入股。根深蒂固微微一笑，他知道资本肯定不会放过这么好的机会，道：入股？他说出多少？要多少股份？他们愿意用1000万联邦信用币换10%的股份。根深蒂固摆手不耐烦的道：告诉他想都不用想，一个100%的股份，要就过来签字，不要就等下一个。凭我们全服务器第3的村子，就想拿这点钱来打发我们？是。牛仔时代魔灵玉村。水蓝幻影狂笑道：哈哈哈哈，总算拿下了第2名，能够以这么微弱的优势拿下真是运气啊。幻影，还有比这更高兴的呢。哦，叔叔，什么事情啊？华尔街对我们报价了1亿联邦信用币换魔灵玉村1%的股份。不换，这次我们还获得了村子的属性加持，还有特殊建筑，最少5亿。那些被系统播报的前10领主没人满意资本给的报价，他们早已看到游戏的价值，每个人全都狮子大开口。至于资本方会不会接受，那他们就不管了。第62章，热闹的好友列表。此时的萧晨已经找到在领地外的黑山刀盾兵们，他们的成长度已经接近10%，再有几十天就能够达到100%了。在现实中训练一位合格的士兵，怎么的也得1-2年，但是游戏只需要1个多月，对于这点萧晨倒是没办法吐槽。游戏公司能够让 NPC 士兵延长到这么久才成才，已经是业界良心了，没有哪个游戏公司可以让士兵训练这么久的。好友列表里闪烁个不停，刚刚一直没来得及去看。此时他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去做，这几天因为转职的事情把京城的那些店面给落下了，也是时候要去规划一下了。这次不去县城了，要去最近的镇上直接传送。一般来讲 NPC 镇子都有传送阵，汉朝没有镇子，不过游戏为了不至于让一个县之间的路程过大，在每个县都下设了一些镇，这也极大的方便了玩家们。不过上次去阳都县的时候，没有发现路边有什么小镇，
他还有些纳闷。骑上白玉飞虎朝着阳都县的方向跑去，自己又打开了官方论坛，搜索附近有没有离自己近的镇。搜阳都县附近小镇。此时论坛上跳出了10几个镇子，这么多镇是为了方便玩家们，镇上不仅有集市，还有传送阵。比对了阳都县和自己荣耀村的坐标，选择了一个离他最近的镇——枫叶镇。选定好坐标后，白玉飞虎更改了目的地。在虎背上的萧晨这下总算有时间打开好友列表，除了一个美少女壮士和独占天下，其他都是密密麻麻要求加好友的陌生人。随便点开了一个陌生人信息：你好，萧晨，我是狗东投资的负责人，请问荣耀村的股份有意转让吗？暂时还没有融资需求。随即把它关闭了。萧晨当然不会现在就开始出售股份，他有的是办法搞钱，就算要卖也是以后的事情，等到他的荣耀村升级到镇，升级到城，那时候的价值就不是现在的小村可以比的。只不过他就从来没有想过要卖掉股份，留着它不香吗？你好，我是今日的投资负责人，请问有融资的意向吗？不好意思啊，暂时还没有，以后要是有需求的话，第一个找你们。对于今日，萧晨很客气的回复完，也关闭了聊天窗口。你好，请问需要贷款吗？我擦，这是什么情况？怎么有个混子进来了？不耐烦道：贷款你妹啊！爷连肾都没有了，还贷个 JB 款？你好，我们现在就有这个服务，请问是否拿它贷款呢？滚！随后又点开了其他陌生人的信息，除了这个贷款的无一例外，全都是想要融资的。有强迫症的萧晨点完了所有陌生人的信息之后，才点开了美少女壮士的聊天窗口。帅哥在吗？在了。哎呀，你总算回我了，等了你一天了，你也太忙了吧。不好意思啊，美女，我刚刚才看到，不是故意不回你的，看在你还算真诚的份上算了。我长得漂亮不？你长得十分漂亮。帅哥，你不会是哄我开心的吧？10分漂亮，总分不是100分吧？没有的是，你果断满分。好了，美女不聊了，下次吧。萧晨对此女心有余悸，上次那视频太过彪悍，导致他现在还有心理阴影。这要是跟他好上了，那自己的下半辈子可就永无翻身之日了。帅哥，你是不是嫌弃我？这么快就不想跟我聊天了？萧晨暗道不好，好像被对方给看破了。不过他表面上可不会承认，道：莫呀，我真的有事。我知道了，帅哥，你是不是嫌弃我太暴力了？哈，这个，剑被说中了，他尴尬的不知道说什么好。哪知对方立即发来了语音：帅哥，我很温柔的，那只是为了保护自己才练的。我的内心其实是一只温柔的小兔子。哦，明白了，这家子音好嗲，好销魂，好喜欢。要是在夜里，没准就能把小萧晨给听吐了。帅哥，你在哪啊？我想找你玩。找我玩啊？现在的时间点不对啊。怎么了，帅哥？玩还要找时间啊？那是当然了，我是一个相当保守的人，不喜欢白日宣淫。你再等几个小时天就黑了。我呸！不知羞耻。你这么说，我都不好意思跟你聊了。我也是很保守的女孩子。萧晨一听，那不正好吗？自己也不想跟你纠缠不清，道：这样啊，原来你也跟我一样保守啊。那太好了，我们今天就先聊到这里吧，再聊我们就不保守了。另外一边的美少女壮士气得直跺脚，聊了这么多，这个臭男人一找到机会就想开溜。他发誓一定要让对方喜欢上自己，不过今天就先放过他。又努力装成很淑女的样子说道：好吧，跟你说了这么多，我都觉得今天实在是太失礼了，那下次我们再聊吧。说完也不等萧晨回复，就关闭了聊天。萧晨笑着摇摇头，暗道：要是信你，我就是个白痴。此时一个熟悉的名字出现在了陌生人的列表里，贱男人就是我，差点把自己的好兄弟给忘记了。这个猥琐胖果断点开聊天框。哇，兄弟啊，没想到就是鼎鼎大名的萧晨啊。韩淡一开口就用非常夸张的语气表达着他的惊讶。哈哈哈，知道哥哥我的实力了吧？对于韩淡，萧晨真情流露，没有丝毫做作。还真不知道，以前你靠超能力堆叠战斗力，没想到变成穷光蛋的你竟然还能够这么强，我真的是小看你了。韩淡这次对萧晨确实刮目相看，要知道能玩这个游戏可是凭真本事的，他自己就是太菜了，到今天才出新手村，而这几天来他都被好哥们的全服公告给炸平了，怎么不叫他崇拜？现在知道错了还不晚，过来给哥磕几个响头，哥收你为徒，带你吃香的喝辣的。萧晨嘚瑟道：哈哈哈，虽然很想去跟着你混，但是想想还是算了，你太耀眼了，要是跟你在一起，我还怎么泡妞啊？风头都被你抢走了。那随便你，你什么时候过来跟我一起住？虽然我这里条件不是很好，但是好歹也是一个安身之所。好啊，
晚上过去。现在先玩一会儿。我跟你说，这次我被坑惨了。第63章，韩淡的隐藏职业。怎么被坑的？说出来让我高兴高兴。韩淡对萧晨的刁难已经习以为常了，道：我碰到一老头，他卖给了我一幅地图，说是手绘的，收了我300个铜币。我去城里一看，那地图才10个铜币就能买到。还有那天下着雨，他又把自己的皮草主动脱下来给我穿，当时给我感动坏了，我都夸他好人来着。最后他又收了我500个铜币，我在新手村里攒的钱全被他骗光了。萧晨笑道：兄弟，这是好事啊。萧晨，你还是不是人啊？我都被坑成这样了，你还说是好事？韩淡都快被气哭了，没有这么讽刺人的。我说真的呀，这个老头身上有任务，你可要抓紧了，别被人抢走了。萧晨这么一说，韩淡立即转悲为喜，眨巴着小眼睛道：真的吗？没骗我，比真金还真。速度，他要是走了，你就真的白白损失这么多钱了。哈哈哈哈！好，我马上就去。猥琐胖，猥琐胖，还在吗？这时的韩淡已经去找那个老头了，哪里还有时间聊天？韩淡兴冲冲的在城内寻找起来，还好老头没走远，依然还在刚刚的不远处，屁颠屁颠的跑过去见笑道：哈，老人家，你还在呀？不知道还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吗？哎呀，胖子你来了呀，我刚好想找你呢。老人家，你叫我贱男人就是我，这是我的名字。老人挠挠头道：这名字好怪啊，贱男，我想请你帮我个忙，请叫我的全称，贱男人就是我。这不就是贱男的意思吗？你不用管，请叫我的全称。好吧，贱什么来着？贱男人就是我。好的，贱男，我的夫人几天前为了救我，脑袋被驴踢了，你能不能帮帮我，让她恢复正常？这，老人家，这个不好办啊，我又不是那头驴，我也不能把它踢回正常呀。没让你变成驴，再说那头驴已经被我宰了。你现在找一个郎中来为我夫人看病。韩淡打了一个寒战，为难的道：可是我的钱都被你骗光了呀。老头当场就翻脸了，怒道：什么叫骗你钱？我这叫钱财的转移支付，用你的钱来支付我夫人的药费。韩淡汗颜，能把骗术说得这么理直气壮，也只有他了。道：可是那个钱，你放心，只要你把我夫人医治好了，我不会亏待你的。老头绝口不提钱的事情。叮，云游老人需要为老伴救治堪医，任务完成后获得隐藏职业书1本，请问是否接受？没有任何犹豫，直接点头接了任务。这可是万人难遇的隐藏职业，他无论花多大的代价都要去搞定。贱男，我果然没看错你。韩淡苦着脸道：老人家，我要去哪里给你请郎中啊？云游老人全身上下打量着他，道：看你这么胖，一定是有钱人，那就去把城里最好的郎中请来吧，这样把握也大一些。韩淡弱弱的说道：那个，请郎中需要多少钱啊？云游老人随口说道：怎么的也得1个金币吧。韩淡立马跳了起来，大喊道：什么？这么贵？我上哪去给你弄钱啊？云游老人白了他一眼，不耐烦的道：你喊什么喊？你不想接就算了，我找别人就是了。本来看你这个人实诚，还想给你这个机会，看来你是自己放弃机会了呀。韩淡一听老人这么说，立即屈服了，道：别呀，我去想想办法。现在还能有什么办法？只能去找萧晨求援了。除了他，胖子在游戏里可就没有其他朋友了。说不定他这个游戏第一人可能已经赚到1金币了。只是胖子哪里想到，萧晨如今还欠着大量的金子呢。臣子江湖救急，需要多少？那老头说要1个金币，你有吗？没有就算了。萧晨二话不说，直接邮了1个金币给韩淡。叮，你有1枚金币到账，多谢了。这次多亏了你提醒，要是成功了，我就成隐藏职业者了。你我兄弟说什么闲？你快去完成吧。韩淡关闭聊天窗口，底气十足的道：好了，我有钱了，那郎中在哪？云游老人微微惊讶，立即道：你等等我，我现在就让我老伴出来。很快，老头从戒指中取出了1个干瘪的貌似人偶娃娃的物件。老人家，你确定这就是你的妻子？他需要打气了。韩淡的眼神立马就变了，他已经够猥琐的了，没想到有人的境界比他还高。云游老人见胖子神色怪异，道：是啊，怎么了？看你的眼神好像有些看不起我啊。没有的事。老人家，我对你的崇拜那可是犹如滔滔江水连绵不绝。我看你的妻子年头不小了呀。那可不啊，她跟随了我几10年了，一直好好的，几天前不知道哪来的倔驴把她坏了。韩淡汗颜，弱弱的问道：老人家，你怎么不娶个媳妇呢？我一个云游老人，哪有女人会跟我四处漂泊的？唯有她
跟我相依为命。你的眼神，你不要想歪了呀。了解了解。韩淡见笑道：老人家，不就是补个胎吗？需要这么多钱吗？云游老人又是劈头盖脸的骂道：你懂个屁啊！我不能让他的皮肤上留下任何的伤痕，那就要用到最好的材料。为了隐藏职业，韩淡忍了，他没想到游戏里还有人有这样的怪癖。我错了，老人家，走吧。我看你道歉的态度不诚恳啊，这样的道歉态度行吗？韩淡将金币亮出，老人的态度立马就变了。行，不错，年轻人，我看好你哦。韩淡已经看出来，这个老人就是想要讹钱，看在隐藏职业书的份上，依旧笑呵呵的忍着。要是那隐藏职业让他不满意，非打死这老头不可。接过了金币，眼睛眯成了月牙形，随后又从身上掏出了一本小册子，说道：这个你拿着吧，这是我以前游历时偶然间骗得到的。韩淡接过云游老人手上的一本册子，一看傻眼了。猥琐射手职业，威力稍逊，却是群攻和辅攻的好手。品阶 A。 再一抬眼，老头不见了。韩淡如愿得到了隐藏职业书猥琐射手，虽然名字难听了点，但是跟他的气质倒是相当的符合，简直就是绝配。 A 级品阶已经是除了传承之外最好的隐藏职业了。传承职业最低的品阶都是 S 级，而且能否成功还不一定，可一旦失败，那就再也不能继续传承了。而这种通过书籍学习的，只要放在身上够久，那就一定会学会，不存在风险。第64章皇家城东快捷客栈。枫叶镇门口布告栏前，很多人围着看热闹。萧晨也挤进去瞧了瞧。通缉人犯张二狗，男，现年30岁，本是张家村人，因在牛头山占山为王，奸淫掳掠，无恶不作。今日谁人能接绑，除去此害，本镇大大有赏。画上一位满脸络腮胡的汉子，看去足有50岁了，凶神恶煞般的眼神里尽是凶光。很明显，这又是一个任务，不过是朝廷的悬赏任务。萧晨没有任何犹豫，直接就上去把绑给撕下。此时守卫过来道：壮士，既然你已经接绑了，那就跟我去见见镇长吧。一路跟随来到镇长行政处，远远的就看见镇长眉头不展，镇上出现土匪，对镇长的压力可想而知。大人，通缉布告被人接绑了。听到这话，镇长眉头舒展开来，目光也变得柔和了许多，看向萧晨问道：可是这位壮士接的绑？是的，大人。哈哈，不错不错，年轻人年少有为，不畏匪徒。不过这些土匪心狠手辣，你不怕吗？镇长想要试探一下萧晨的实力，萧晨自然不会弱了自己，道：在夏荣耀村村长萧晨，此次出来枫叶镇就见镇上有恶人作祟，便想着为镇长分忧。好，原来是第一村的村长，幸会。全服第一村的名头在 NPC 眼里也是好使的，这就是无形的好处。镇长大人客气了，你还是跟我说说这个张二狗和牛头山的事情吧。好的，这个张二狗先是聚众闹事，又在牛头山落草为寇，如今他的寨子大概有100-300人的样子，寨子居高临下，易守难攻，我们镇拿他一点办法也没有。镇长大人，那阳都县县令就不派人过来剿匪吗？唉，县令大人哪有精力管我们枫叶镇？如今太平道盛行，黄巾军们又在阳都县周边蠢蠢欲动了，朝廷到现在还没有任何反应。萧晨知道想要朝廷出兵可没那么容易，如今朝廷之上外戚和时常是勾心斗角，都在忙于内斗，外面只要不出天大的事情，都没办法影响到他们互恨互杀。哦，那不知道剿匪有什么奖励吗？这个张二狗跟黄巾军有关系，这次我给你算双倍积分如何？好在镇长提起了，看着自己还只是0的积分，萧晨点头了。现在弄点积分也是不错的，好歹不能跟玩家们脱节了，如今肯定有很多玩家有积分了，那就多谢镇长大人了。他知道再问也问不出什么，便起身往外走去。先要去京城一趟，这剿匪的事情可以等他回来再搞定不迟。这要是再不去京城，那他的店铺可就要荒废了。系统在他刚刚出关的时候就提示他的那些店铺已经建好了2天。来到镇上的传送阵中，上面的选项只有阳都县和县内的10几个镇，他选择了阳都县。只有阳都县可以选择传送到其他治县，一番传送下来，最后才来到了洛阳。刚出洛阳城的传送阵，便听到有人在说话：走，去看看那里有什么好吃的。不去，最近我肚子窜稀了，吃坏肚子了。唉，别提了，最近太他妈穷了，拉粑粑都不硬气了。还别说，我跟你一样不硬气，我打算去进工会了，听说现在的工会待遇都很好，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考核一下？我还是算了吧，工会是不可能进的，我瓦格纳这辈子不可能进工会的。
路上很多玩家都在谈论着进公会的事情，而公会收人就更加的热闹了。游戏里可不仅仅只有领主，还有得不到建村令的公会。这些人有些是开工作室的，有些则是其他游戏的公会里的会长，他们还想在游戏里再续辉煌。萧晨来到城门口的时候，这边的公会招人就热闹了，他们见到人就开始高喊，就插上去直接动手拉人了。招人了！我们雄霸公会开始招人，月薪5000起。灭日公会只收精英。灭日，吞天灭日。如果巅峰留不住，那就进会包吃住；如果志同又道合，那就王朝来会合。有福就同享，有难会里帮，会里包吃住，大风大浪挺得住。王朝公会期待大家的到来。这些公会招人花样百出，口号更是层出不穷。这时远远的就看见属于自己那栋建好的房子。洛阳城的建筑果然不一样，跟村子里帐篷一样的房子完全不是一个档次。这里的房子全都是用一块块石料堆砌起来的，看起来古朴而又厚重，怪不得建设费用这么高，还要7天。自己的客栈里，掌柜和小二在那里瞎忙着。虽然没有人，但是小二在勤快地擦着座椅，掌柜在拨弄着算盘。沙沙沙沙！掌柜听见门口有久违的脚步声，抬头一看，顿时惊喜道：“东家，你总算来了，我们这几天闲的都长白毛了。出了点事，来晚了。东家，新店我没有权限管理，所以店里一直都没有收入。”萧晨见掌柜还来请罪了，便安慰道：“你不用自责，这不关你的事，我现在就给你分配管理权限。”系统也没想到，作为一个店主竟然迟到了好几天。现在店里的所有权和管理权都在萧晨身上，只有萧晨授权了，其他人才有股权或者管理权。立马把一切管理全都交给了掌柜，除了收入和支出的钱需要自己过目，其他全都由掌柜来掌控。又把自己的店名给取了，很快就获得了系统的允许。他取的名字一向就是这么的朴实无华。现在门口的牌匾上赫然写着皇家城东快捷客栈，外人一看就是又便宜又有信用度。这样的客栈去哪里找？这要是跟朋友说起自己住过皇家的客栈，那自己的面子也有光。萧晨确实没打算收太贵的价格，只需要比其他一般的客栈高10%的价格就可以了，就冲皇家2个字就值这个价。他之所以可以注册到皇家2字，那还不是因为他是刘宏的儿子，虽然只是私生子，那也是皇帝血亲，当然是有资格使用。第65章，皇家店铺签订合同。紧接着其他店的名字依次是皇家城东酒馆、皇家城东平价药店、皇家城东共享公会驻地。之后又去了城南和城西，取名就依葫芦画瓢，把城东改成城西和城南。他不是不想开高级一些的店铺，可惜实力不允许，没那个人才储备。最后所有的店铺门口全都出现了一行横幅：本店招收食物供应商、草药供应商、草药制作师、无驻地工会，有意者速来皇家城东酒馆。萧晨把所有店的掌柜都喊来，让他们过来面试自己需要的人，而他只负责共享工会驻地的商业洽谈事宜。横幅刚打出来，最先过来的是那些在城外刷怪的小工会，他们不是来谈租赁工会驻地之事，而是来谈草药和食物供应的。请问是这里要收购草药和食物吗？萧晨并没有动，一位掌柜便迎了上去道：“是的，你能够为哪个城门的店提供物资？”城东。好的，那你就跟我谈吧。你们每天能提供多少呢？我们大概可以提供上万斤的肉食，还有数百克的药草吧。好的，这个数量应该还不够我们的消耗，不过没关系，你们尽管拿过来，我们都收。不过我们要签订合同，你们必须每天要给我们定量的食物和药材，我们要保证有稳定的货源。这个没问题，可以理解。那价格呢？掌柜继续问道。按照市场价吧。不行，这么大的量必须要给我们折扣，我们也不多砍价，给我们市场价的8折。这位玩家思考了一会儿后道：好，没问题。二人很快谈妥了。萧晨想不到掌柜一开口就说上万斤的肉食还不够，看来这些天他已经观察清楚了这边的人流。他的酒馆和客栈主要针对客户是 NPC， 毕竟 NPC 的数量可是玩家的10000倍，全世界大概上千亿人，而游戏中的 NPC 那就有1000万亿人，这个数字太恐怖了。这么多 NPC 被上百文明平均掉，那3国文明里的 NPC 大概就有10万亿，然后继续被各个州县镇一分掉，每个镇的周边大概有数千万 NPC。 不过疆域扩大了1000倍，也就是说人口密度也只是提高了10倍，这么一想也就不是很恐怖了。当然这指的是巅峰时期的人口，目前还远远达不到。不过洛阳可是全国军政中心所在，它的 NPC 数量何止1亿，这也造就了洛阳的繁华，可不是他那个穷乡僻壤可以相比的。这就意味着他的店就不可能不赚钱。玩家们暂时还不需要线上吃饭，
因为玩家们目前还是习惯于线下吃饭，等以后游戏会推出另外一种代替食物的营养液，这样只要在线上就餐就可以取代线下吃饭了。只有丹药才是大部分提供给玩家的，不过乱世已经来了 ，NPC 也需要大量购买，只要他做好充足的准备，那很快就会发财。还有一点，必须月结。掌柜这么一说，那玩家就急了，道：“这可不成啊，兄弟们都等着吃饭啊，这一压就是1个月，我们周转不过来啊。”原本萧晨还想上去说几句，哪知根本就不需要。掌柜道：“在商言商，你可以去问问其他店铺的压货情况，我1个月已经算是最好的了，谁家不是2个月3个月才结一次账的？可是，玩家还想说什么，掌柜随后的话就让玩家屈服了。再说了，我们可是皇家的名头，你还怕我们跑了吗？你不跟我们合作，有的是人合作。现在工会这么多，我是看在你是第一个找我们的份上，才没有要求你提供供应商资格证明。还别说这一招对谁都管用，这年头只要是大企业，采购商要求供应商必须提供各种合格证，否则就连进入他们视线的资格都没有。好的，我们答应就是。”于是，一份合同摆在了他的面前，玩家飞速签下了自己的大名。店铺这边的签名用不到萧晨出面，从始至终他都跟众人坐在一起，这位玩家可能都没注意到他。不过萧晨早已隐藏了自己的姓名，就算被人注意到，也别想知道他是谁。他的皇亲国戚身份肯定不能被玩家知道，要不然麻烦太多。为了避免麻烦，肯定不会泄露自己。等到玩家签订协议后，陆陆续续有人来签订合同，期间还签订了一些玩家制药师，他们虽然等级很低，但是胜在便宜，而且还是计件工，生产的越多赚的就越多，这样的人当然是越多越好。为了避免劳资纠纷，统统跟所有人签订用游戏币结算，这让萧晨在游戏能够兑换游戏币后大赚了一笔。不过玩家损失可就大了，当然了，为了减少玩家们的怨念，萧晨主动给了他们一笔巨额的赔偿，这让萧晨在玩家们口中赢得了大善人的美誉，也让他在洛阳城中赢得了大量的玩家声望。当然这都是后话了。时间过去了数个时辰后，众掌柜已经都签订好合同，各自回到自己店铺。萧晨把大厅让出来，他的店铺也该正常营业了。他则是来到了一个包厢里。此时那些大公会的会长们终于赶来了。呼哧呼哧呼哧，我没有来晚吧？一人喘着粗气跑来，看着这里只剩下一人，心中一凉。萧晨道：“那就要看你是跟我们合作什么了。现在除了出租工会驻地，其他合作都已经满了。”太好了，我就是要来订工会驻地的，刚刚带着兄弟们去打 BOSS 了，差点就赶不上了。其他合作暂时还不用，那些小钱我看不上。对，来了一位土豪。好的，我们皇家共享工会驻地，一共有城东、城西、城南3个地点，每个地点共30个位置，1楼每个位置每年租金100万信用币，2楼80万，3楼60万，每个驻地面积为100平米。这么贵？对方对于这个价格有些不敢相信，毕竟这可是联邦信用币，而且还仅仅只是租。萧晨笑道：“贵？当然，贵就对了。洛阳可是寸土寸金的皇城，区区100万就能拥有一个总部驻地，这对你的工会的形象提升有着重要作用。你要是想要成为洛阳首屈一指的工会，那工会驻地是必不可少的，这对你的发展非常的有利。你说的倒是不无道理，那能卖不？”第66章，一天时间成了亿万富翁。卖？这是不可能的，这可是萧晨的下金蛋的母鸡。不好意思啊，我们只租不卖。1000万？萧晨摇头。1亿？萧晨笑道：“要是你出10亿把一层时间都买了，我倒是可以同意，单间我不卖。他现在还欠着1万金币的欠款呢，利息加本金需要还10倍的，也就是10亿信用币，还没开通兑换前，1铜币兑换100信用币。对方要是真要了，那他可以咬牙卖了。不过对方很显然没有这个能力，摇头说道：暂时拿不出这么多现金，那我就租时间吧。我给你1000万，城东的1层我全租了。好的，老板大气。我给你账号，这是合同。好的，要不我们加个好友吧？萧晨考虑了一下，还是摇头拒绝，道：暂时还不想，有事可以拨打我的加密电话。好的，钱已经汇了。那我现在是不是可以去改造驻地了？这是当然，请随意。接下去工会会长们一个接一个的前来，有的骂骂咧咧的走了，有的则是爽快的签订了合同。叮，您的账号有100万联邦信用币汇入，您的余额为1160万联邦信用币。叮，您的账号有100万联邦信用币汇入，您的余额为1260万联邦信用币。叮，您的账号有80万联邦信用币汇入，您的余额为2360万联邦信用币。叮，您的账号有60万联邦信用币汇入，您的余额为2560万联邦信用币。这么多人合同签完，
天已经快黑了。此时他又听到了金钱的声音。叮！你的皇家城东快捷客栈有人入住，您获得2银币。叮！你的皇家城东酒馆有人消费，您获得1银30铜币。叮！你的皇家城东平价药店购买单药，您获得10铜币。叮！你的皇家城东酒馆有人消费，您获得1银50铜币。叮！你的皇家城东快捷客栈有人入住，您获得2银币。叮！你的皇家城东平价药店购买单药，您获得20铜币。几家店已经开始不断的进账了，如今每多1个铜币，自己的还款就进了一步。正常开业后，他就把消息提示给关闭了。而此时，不管是玩家们还是 NPC 都已经在争相奔走。兄弟快来，快来！这里招聘制药师，我们刚好可以来这里免费炼制药品。好的好的，我马上就来。大哥，城门边上开了一家皇家城南酒馆，听说是皇家的至亲开的，那可是皇亲国戚啊，而且价格还不贵。我们一家子明天就去吃吃看。好啊，一定要去尝尝。皇家的饭咱可没吃过。会长，城东城门口开了一家皇家城东平价药店，这里要比城里的店铺便宜1成，快来买啊！真的啊？那明天我们会里的兄弟全都去买药。老爷，如今天色已暗了，前面有一家皇家城东快捷客栈，要不我们今晚就在那里落脚如何？什么皇家的客栈？一定很贵吧？老爷，不贵的，快捷客栈肯定不贵。那你去问问价格，不贵的话，今晚就住那里。皇家店铺由3个城门附近开始蔓延，又疯狂地开始传遍整个京城。萧晨忙完，等走出包厢的那一刻，他发现酒馆里到处都是人。他还纳闷，这大晚上的这些人都不睡觉的吗？大厅里坐满了，他们就点了个外卖拿回去吃，那些还轮不到的客人只能站在门口等着。这完全超出了萧晨的想象，没想到用皇家的名头还真是异乎寻常的好。看着密密麻麻的人头，他既高兴又发愁，自己这是要怎么出去啊？不好意思，让我出去一下。哎呀，你挤掉我的内裤了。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我要出去。等他好不容易挤出酒馆，发现客栈已经挂上客满的字样，而药店里则是排起了长龙，因为玩家们一到晚上就没事情做，城里也就能看到更多的玩家。排队的玩家有些人是过来面试的，有些人则是来买药的。好在白天签订的合同够多，原材料都可以无限供应，让他们浪费些问题也不大。本金嘛，都是先欠着。这么好的生意，供应商们非但没有发愁，反而高兴坏了，对掌柜们都是有求必应。那些制药师们在不停地搓着药，而他们的熟练度也在飞速地增加着。有些人想着来免费升级熟练度，天下可没有免费的午餐，这里浪费1颗药都是要扣钱的，这些钱可全都在他们的工资里面扣。不过玩家们没有在意，自己原本没钱练熟练度，而这里既可赚钱又可以练熟练度，何乐而不为？萧晨现在有些后悔，自己租出去的工会驻地太多了，这要是把驻地也改成其他店，那自己可就能赚更多钱了。不过再一想也就释然了，工会驻地是背靠主街的，人流肯定没有前面的大，而且皇家的面子也不允许他把店开在后面。美滋滋的萧晨小眼睛瞄了一眼自己的钱袋子，顿时吓了一跳。好家伙，这点时间里自己赚了10多个金币，总数已经达到140金币，这意味着自己可以去把金币换成信用币了。去查看了一下信用币的兑换比例，已经达到100比1，没有犹豫，立即来到洛阳的交易中心，把100金币挂在了里面寄卖。跟预料的一样，买家们非常的疯狂。叮，您被兑换1银币，获得1万元，扣除5%的佣金，因为您是星耀会员，只扣除您2%的佣金。叮，您被兑换1金币，获得100万元，扣除5%的佣金，因为您是星耀会员，只扣除您2%的佣金。他这100金币挂上去，眨眼间就少了一半，再一眨眼已经没了。此时他的银行账户上多出了9800万，一共1亿2360万。顿时萧晨心情大好，自己还缺9亿就可以还清了。不过现在离还钱的日期还有20天，看样子大概估计可以凑得齐吧。闲来无事的他想着要去把自己的技能练，不管是连绵无情剑还是7节玄天剑技剑网绝剑，下一刻直奔自己的竞技场而去。第67章洛阳城外的风波。看着空空荡荡的竞技场和刚刚人满为患的状况形成了鲜明的反差。不行啊，自己得让竞技场尽快火爆起来。怎么做呢？萧晨思索了很久，要让这里人气旺起来，无非就是2种：挑起玩家之间的矛盾，或者多卖技能书。技能书他没有，对于挑拨离间，说实话他没这个天分。不过能让2个工会打起来，那办法就多了去了。野外抢怪、抢装备，然后栽赃陷害某个工会。可这种败人品的事情，萧晨不屑去做，
除非对方得罪过他，只是如今还没人得罪过他。现在没人得罪过他，并不代表前世没有。一个就是他原来的好兄弟好老板的永恒公会，还有一个是当众侮辱过他的盛南夜总会。一个把他当成了利用工具，最后还夺走了他的女人。一个是在他还没有成功之前，被他们的会长公然踩在脚下，让他受尽屈辱。萧晨之所以这么快想起他们，那是因为刚刚出租工会驻地的时候，两个人都来找过他，毫无意外被萧晨给拒绝了。这个时候二人还不认识萧晨，自然也就不知道眼前拒绝他的人是一个玩家。入夜刚好可以趁着黑夜的掩护去抢怪抢物品，只要不杀人，自己就不会暴露身份。临走时他还为自己蒙上了一条面巾，白玉飞虎也已经收起来。今晚的月色皎洁明亮，一场夜雪刚刚下完，路边上铺着一层1指高厚度的白雪，在月光的映照下格外的皎白，柔和的月光映照在人脸上，有些朦朦胧胧。嘎吱嘎吱，萧晨踩在枯萎的草木上，不停地发出声响。夜晚京城的野外跟其他小地方有非常大的不同，在其他地方还是一片荒芜的时候，这里的野外已经到处都是人了，是时候展现自己真正的技术了。萧晨四处观瞧，看见不远处有人就在打野怪，现在还在打野兔，太弱了。于是萧晨决定帮他一把，擦擦，连野兔都抢，毫无人性啊！你干嘛抢怪？见你太安逸了，这对你的自身的发展不好。我打什么怪关你什么事？关我什么事？我们永恒公会什么事都管，赶紧给我滚，要不然老子就杀了你！你们永恒公会了不起啊！你给我等着，我现在就叫我的老公过来。切！萧晨不屑地说着，不过他的脚步可没停下，直接去搜寻下一个目标。兄弟们，我们发财了！没想到这只野狼豹技能输了，队长快捡起来看看。好，嗖！他话音还没落下，一个身影就窜了出来，地上的技能书瞬间就没影了。我操！技能书被他捡走了，娘的，快把它还给我们！想要技能书，那就来我们盛南夜总会拿吧。说完一溜烟跑得没影了。萧晨可不能留下来，要是留下来的话，肯定要死人的，死的人自然不是他。于是这一夜他除了抢怪抢装备，什么也没做，两个行会的仇恨值被他拉满了。此时洛阳地区的聊天频道里面，两个公会的恶名已经被传开了。永恒公会，老子跟你不共戴天！盛南夜总会，我操你姥姥，把我们的装备还回来！盛南夜总会，是哪个缩头乌龟抢了我们的东西就跑的？给我站出来，老子要跟你单挑！永恒公会，你们全家不得好死，敢做不敢当是吗？大家安静一下，我是永恒公会的负责人，我们连夜调查了，我们公会没有做这样的事。是啊，我们盛南夜总会也不背锅。去你妈的，敢做不敢认！像你们这样无耻的公会，早就应该去死了。我要是你们，早就承认了。玩家们越说越激动，越说火气越大，直到有人喊道：大家抢啊，杀呀！把这两个无耻的公会都杀光抢光，女人某某了。走，只要身上有他们公会标志的，全都杀光。玩家们开始主动搜寻起两个公会在野外的人员，对他们进行大肆杀戮。会长不好了，我们在野外的成员被杀了。什么？这些该死的垃圾，不分青红皂白就杀我们！会长，我们不能这样，要是这样莫名其妙的死掉，不报仇的话，我们就要退会了。你们放心，这个仇一定要报回来。走，去把那些杀你们的公会全都统计起来，我们马上集合杀回来。太好了，被点着了火，就没有停下来的可能。几方人马的厮杀逐渐激烈起来，可随着时间的推移，此时洛阳的城外已经乱了套。刚开始玩家们只是去找永恒公会和盛南夜总会里的晦气，可到后来玩家们看见有东西立马就抢，不管这东西是谁爆出来。而这样一来，野外大面积的全武行开始上演了。这是萧晨没有想到的，他原本只是想要将那两个公会的名声给搞臭，没想到整个洛阳的公会都乱起来了，让这一夜彻底失控了。时间来到了早晨6点，萧晨早已停手，他躲在树上静静地观察着大家的反应。一声巨大的野兽吼叫声惊扰到了清晨还在混战中的玩家们。一只雄壮的黑熊不知道从哪里跑出来，来到了玩家混战群中。这个时候的黑熊原本应该还在冬眠才对，可能是被玩家们的恶斗吵醒了。此时起床气满满的黑熊对着这些玩家不停地嘶吼着，发泄着自己的不满。吼吼吼！不好了，这只黑熊的信息显示不出来，他肯定是 BOSS， 快去叫救兵！大家别乱动，听说熊是瞎子，只要大家装作死人，他就不会攻击我们了。这话立即引来了敌对方的嘲笑。傻逼，你以为叫熊瞎子，他就是瞎子吗？大家先去试探黑熊的攻击，说不定我们这么多人可以搞定他。
这个不知死活的工会成员果然出手了。张弓就是一箭射去，原本准头不怎么样，这次破天荒的一击就中，可结果却让他失望了 ，miss， 完全没有任何伤害。这一箭也彻底把这只黑熊给激怒了。吼！吼！吼！黑熊朝着离他最近的玩家跑过去，手起掌落，一个玩家直接被他拍成了残血。快快快！攻击攻击！第68章大地护盾，一箭不会被秒杀，玩家们大喜，生怕黑熊被对方抢了，一个个命都不要的往前冲杀。-1 miss， -1，可换回来的却是强制伤害和无效伤害。我去，这黑熊的防御也太高了吧！不行啊，我们人数太少了，需要会理兄弟的支援啊！我已经通知会长了，他会组织兄弟们过来的。兄弟们，快去杀 BOSS 啊！比黑铁还要强，从泛光的肤色看起来是白银 BOSS。城东20里内，坐标212540.36542.154。什么？有 BOSS 打？马上就来！老大，我去皇家城东平价药店买好药，马上就去。现场所有的工会都在自己的群里发布了消息，而此时洛阳地区的公共频道上突然安静了很多。躲在一棵树上看热闹的萧晨，此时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他还在傻傻的等着竞技场生意好起来。可无论怎么等，也没有竞技场消费金额的信息。更加奇怪的是，他附近别说打架的都越来越少，就连人都越来越少了。越等就越觉得怪异，那些玩家们从城内跑出来就没有停下，一直向外面跑去，看他们的样子好像是要去前方某个位置。此时已经早上8点了，就在他想要离开时，公共频道里的一条消息炸开了：大家快来213244.36375.153，出现白银 BOSS 了，很快就要死了，现在被那些工会包场了，我们这些散人进不去，大家团结起来干死那些工会。啥？真的假的？白银 BOSS？ 那岂不是可以爆白银装备了？那还用说，走走走，大家都行动起来，要是去迟了就没我们散人玩家的份了。萧晨输入这个坐标，发现他和刚刚那些玩家去的方向是一致的，这样看来频道信息没有说谎，怪不得这段时间突然间就没动静了，原来他们都在秘密打 BOSS。 这些工会玩家的素质还真的是高，这么久了愣是没有暴露出来。不过既然被散人玩家给暴露了，那萧晨就要去碰碰运气了。此时他顾不得暴露身份，召唤出白玉飞虎，骑上去就朝着坐标点飞奔而去，立即把那些赶来的玩家给甩到后面。仅仅只是几分钟的时间，萧晨已经看到不远处密密麻麻的人群围成了一个大圈。见自己身边没有玩家，他迅速收起了白玉飞虎，朝着目标快跑而去。离那个包围圈越来越近，很快已经可以看到黑熊身上的血条几乎已经可以见底了。让让，我要进去！你要干什么？萧晨刚要从身前玩家挤进去，那玩家立即开始呵斥起来，眼睛恶狠狠地瞪着萧晨，道：这里已经被我们洛阳各大工会包场了，你们这些散人最好识相点。萧晨没有打算跟他们硬拼，他识趣的后退了一步，看着眼前各大工会的方阵：雄霸工会、灭日工会、王朝工会、咸鱼部落、傲视家族等等。除了永恒工会和盛南夜总会被他们除名了之外，其他数十个工会济济一堂。只听里面的一位会长说道：等杀完 BOSS， 我们扔骰子，看谁运气好，掉落的装备就归谁。可以，没问题。对这个分配方案大家都没什么问题，他们都知道游戏里不可能人人都分得到，毕竟爆率太低，能得到那就是运气，得不到无非就浪费一点时间罢了。游戏里黄金级以下 BOSS 是没有自动回血能力的，所以玩家们可以慢慢耗死 BOSS， 但也仅限于白银为止了。大家继续，弓箭手们集火，肉盾上去顶住，小心别挂了，残血后及时换人。这游戏感觉还缺少了点什么。你说的是奶妈吧？对啊，怎么没有加血的，全靠丹药吃着，这也太费钱了，现在铜币又贵。兄弟，这里是三国，又不是魔法世界。其实他们想错了，并不是没有奶妈，而是如今他们等级太低，只有等到20级转职后才会出现和尚、道士或者方士这种类似奶妈的职业。再坚持一下， BOSS 已经几乎看不见血量了。-1 miss -1。萧晨查看了一下黑熊的信息，虽然前方有数十人隔着，还好这个 BOSS 够大，信息直接显示出来。香山黑熊，白银，等级30，生命值3000-100万，攻击50，防御100，技能大地护盾。还好可以看见生命值。萧晨看着黑熊快速下降的血量，这时有人说话了：还有10秒钟，黑熊的大地护盾就要开启了，尽量在开启前杀了他。2000、1500、1000。萧晨也开始在心里默数着秒数。19、3、2、1，默数到0时，此时 BOSS 血量还剩一点。
就在萧晨准备瞬移时，黑熊身上泛起了土黄色的光圈，箭矢射在光圈之上，连涟漪都没泛起来，只在光圈之上留下一个个小点点。当箭矢掉落，那些小点点随即消失不见。Miss， Miss， Miss， 所有箭矢的攻击失效。快，继续，不要停！萧晨现在无比紧张。破掉护盾的方法有2个，一是让它自然消失，第二就是打碎它。只是那需要护盾承受足够的伤害才会破碎，但不知道这个大地护盾可以持续多久，他只能等着黑熊技能消失的那一刻。1秒钟、2秒钟、10秒钟、30秒钟、1分钟，就在此刻，大地护盾消失了。瞬移，只有一点血量的黑熊瞬间被杀，地上立即爆出了好几样物品。哈哈哈哈！嘎！哈哈哈哈！嘎！就在大家以为他们要发财时，黑熊的身上站着一个陌生人，而且还蒙着面巾。地上掉落的物品连带着黑熊尸体一同消失不见了，全场死一般的寂静。快杀了他，一定是他拿走的。弓箭手快射啊，其他人一起上，杀了他。萧晨知道自己肯定要被围攻，就在对方这一愣神的时间里，用最快的速度查看了一下刚刚捡的物品。戒指里是技能书，而且刚好就是黑熊的大地护盾技能。没有来得及查看技能介绍，当即拿出来点开学了。就在箭矢射在身上的这一刻，土黄色的光圈出现了。Miss， Miss， Miss， 不好了，刚刚黑熊掉落的技能书被他捡了。那又怎么样？今天他必须死。对，今天无论如何都要留下他。刚刚被他捡的装备，死后就会爆出来了。此时箭矢如雨点般落在身上，他感觉自己那光圈随时随地都有可能破碎。1秒、2秒、3秒，不好！第69章大地系列的白银装备。仅仅过了3秒，大地护盾就被如飞蝗般的箭矢给撕碎了。哈哈，他的护盾破了，射死他！不用会长提醒，箭矢已经落在了萧晨的身上。-1，-1，-1，什么竟然破不了他的防？他到底是谁？不会是 NPC 吧？你听说过 NPC 会抢玩家物品的吗？这已经颠覆了众人的认知。公会里的玩家已经代表了现阶段玩家的最高实力，没想到竟然破不了此人的防御。萧晨因为第一次用大地护盾，没控制好时间。此时他手上刚刚换了一柄攻击+5的白板长剑，随着剑起手动，剑法快如闪电，身上再次瞬间出现了一张蚕丝般的剑网。7节玄天剑技剑网诀，叮当叮当，叮当叮当 ，Miss Miss Miss， 什么？第2个防御技能？老大，这人就是 NPC 无疑了呀！这怎么可能？不应该啊！萧晨的手段震撼着每一个人，这么多玩家硬是没有奈何萧晨丝毫。密不透风的剑网舞动起来，得心应手，毫不费力地抵挡着剑势。原本在他看来，自己的剑网诀太过垃圾，但是经过了这次的施展，让他信心大增。原来不是自己的武技弱，而是那位尊者太强大。瞬移的冷却很快结束，萧晨随即一个瞬移来到了众人的身后。敌人的瞬间消失，让公会大佬们原地愣住。好一会儿后，才有人叫起来：“他在圈外。”此时的萧晨淡定地笑道：“你们不要问我是谁，问就是永恒公会。你们要是不服，可以找他们去竞技场里单挑。”原来你是玩家，不知道你是什么人。刚刚说了问就是永恒公会，我是秦龙的手下。说完便再次施展瞬移，消失在了众人眼前。此时的萧晨瞬移在了一棵大树上，俯瞰下去，那些玩家还在傻傻地站在原地，美滋滋地看着刚学的技能。没想到这次的报复行动，最后还有意外的收获。大地护盾等级1，在周身形成一个土黄色保护光圈，破碎时间由受到的攻击伤害而定。冷却时间10分钟，品阶 C， 职业要求领主、谋士、术士。不错，这种技能越多越好。继续看看戒指里得到了什么好东西，竟然有2件白银物品，真不知道最后一击是谁出的手。萧晨真的想好好谢谢他。大地银靴，白银，部位足部，防御加25，力量加15，防刺穿加3，特性防御瞬间翻倍，要求3阶职业。大地项链，白银，部位颈部，攻击加15，回避正10%，刺穿加3，特性暴击正5%，要求3阶职业。原本需要30级转职后才能穿上，但是萧晨的天道剑客太过强大，白银装此时被显示可穿状态。没说的，马上装备。自己的攻防属性大涨，攻击力达到77，防御力达到了50，如今他已经算是人形 BOSS 了。除了这些，另外就是一些丹药和几枚银币。这次他是真的赚大了，粗略估计单单那本书就值10金币。
看着渐渐散去的人群，萧晨没有急着离开，他等着人群散尽后才悠闲的离开。叮！玩家进行单挑，您获得10铜币。叮！玩家进行单挑，您获得10铜币。没想到一直没有动静的竞技场，现在总算是开张了。一连串声音响起来，看来他们这是要进行公会战了。萧晨不用想都知道，其中的主角之一一定会是永恒公会。这次他是彻底把永恒公会给黑惨了，接下来永恒公会就别再想去发展，天天等着其他公会的挑战就好了。要是不接受挑战，那等待着他们的将会是无止境的野外劫杀，这样的损失更加的承受不起。萧晨目前还没有精力来对付永恒公会，要是永恒公会这次能挺得过去，那下次会亲自出手对付他们，直到永恒公会解散为止。此次来洛阳的目的已经超额完成，他也是时候回去完成剿匪任务了。枫叶镇牛头山，老大，刚刚得到消息，今天马上有一条大鱼要来了。真的吗？不会是官府的鱼饵吧？老大，放心，我们都调查好了。这次是镇上一位在外经商多年的商人要衣锦还乡了，我们只要结了，就可以让兄弟们好几年不用冒险了。你这消息是哪里听来的？老大，是从县里的酒馆里听来的。这个商人姓什么？姓张。老大怎么了？见张二狗这么谨慎，手下有些疑惑。这件事太过蹊跷了，我在镇上干了这么多年苦力，从来没有听过一位张姓的人在外面经商，而且还要衣锦还乡。老大，你是不是太多疑了？我们都是在刀口舔血般的过日子，要是没有一点点防备，不用几天被人卖了都不知道是怎么回事。老大教训得是，我再去谈。去吧，这个商人什么时候会经过我们山下？只有1个时辰了。好，我先让兄弟们准备好，你那边只要确定没问题，我们就动手。不多时，手下又来汇报，老大，没问题。这确实是真的。随行而来的只有10几人的护卫，另外还有几辆马车的家眷。好，既然如此，大家马上下山，男的杀，女的劫上山。好，是，抢女人喽！土匪们欢笑着前往山下。萧晨出了枫叶镇，他打算先去牛头山探查一下情况，摸透之后便可以根据情况发兵拿下此地。村、寨、镇、县大概的位置关系，根据镇长给的坐标前行，离开镇子的大道上了官道，骑着白玉飞虎，悠闲地欣赏着冬日清冷的风光，品尝北风的冷冽。萧晨却没有觉得丝毫的寒意，这多亏了他那可以御寒的皮甲。在游戏里，系统还是比较体谅玩家的，只要关闭了冷暖感知系统，就算冬天光着膀子，夏天穿着棉袄，也不会感觉到冷热。而 NPC 们就没有这个优待了，他们不仅知道冷暖，还知道饥饿，还需要房子居住。所以萧晨非常注意自己领地内每个人的衣食住行，这要是让村民们不满意了，那自己可就危险了。第70章，赏金猎人在此。前面什么情况？萧晨看见前方不远处几辆马车被一群人围着，也不知道出了什么事，难道是车祸现场？喜欢凑热闹的他赶忙上前，眼前的景象越来越清晰，看情况好像是出大事了。100来号人围着那10几个护卫在不断的攻击，护卫们凭借着自己全身精良的装备，在和这群土匪周旋着。萧晨已经明白，这群人就是牛头山的土匪无疑了。就在他慢慢靠近，一位土匪出来呵斥道：“赶紧闪开！牛头山寨办事，闲杂人等全都闪开！”见他这么不客气，便道：“兄弟，你说话能委婉一点吗？”“好的，那我就委婉一点说，你特么给我滚远点！”萧晨怒道：“我去！本来还想不管此事，没想到竟敢跟我这么说话。小子，想死是吧？兄弟们，这里有个不开眼的，我们先杀了他。”萧晨可不会等着他们过来找自己，立即从虎背上飞窜出去。如今凭着他刚穿上的装备，杀死一个小土匪还不轻而易举，长剑直刺他的面门而去。-320，弱点，暴击。-320，弱点，暴击。好久没有这么爽过了，所有的攻击全都有了刺穿伤害的加成，这些小喽啰的防御如同纸片一样直接被无视了。白玉飞虎也不甘示弱，虎爪猛拍在他的后背，开出5道血淋淋的伤口。-160，弱点。-160，弱点。-160，弱点。这土匪还想跑，可惜他高看了自己。竹虫2位没有给对方逃跑的机会，追着对方攻击。数秒钟后，此人直挺挺地躺在地上没了声息。叮！获得黄金之乱积分20点，还不错。一个土匪积分原本是10点，现在变成了20点。兄弟们快上，大家合力杀了他！见自己来晚了一步，一个个愤怒冲来。萧晨微微一笑，大地护盾随之开启。土匪们砍在大地护盾上软绵无力，连护盾的涟漪都没有掀起。你们太弱了，接下来轮到我们了。萧晨任凭众土匪们攻击自己，
他和白玉飞虎认准一个土匪猛攻，数秒钟后对方足，而大地护盾依然坚挺。上次因为箭雨太过密集，坚持不了多久，可就眼前这几人的攻击根本破不了大地护盾，他开始发挥出自己的真正价值。眼前的土匪一个个被杀死，而他根本连毛都没被伤害到。其余的土匪慌了，他们被一个有蛋蛋的男人杀了好多兄弟。土匪们此时完全无心去对付护卫，一个个拿着武器小心防备着这个强劲的对手。一人一兽现在对他们来说犹如杀神，随时都可以要了自己的性命。老大，怎么办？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这么一个死神，已经杀了我们好几位兄弟了。别慌，你们看我的。张二狗抓起自己的大砍刀，恶狠狠地站出来道：这位兄台，你这是干嘛？无缘无故杀我兄弟。萧晨咧嘴笑道：我看你长得很面熟啊，是不是张二狗啊？你是怎么知道的？张二狗愕然。萧晨不慌不忙从戒指里拿出了通缉画像，道：本人赏金猎人，这次特地来缉拿你这个朝廷要犯，识相的乖乖束手就擒。哼，原来是朝廷派来的人，兄弟们！张二狗死死地瞪着萧晨，举起一只手，像是要做出鱼死网破的样子，大喊道：大家快跑回山寨里啊！看得萧晨一脸的懵逼，这他妈是要干嘛？还想打算跟对方单挑，然后一举拿下，没想到对方连这个勇气都没有。不止萧晨不明白，连他的手下也没想到。老大，我们跑什么啊？他就一个人。笨蛋，你们还看不出来这次我们中计了吗？那个车队就是诱饵，这赏金猎人就是头前开路的，肯定有大部队已经向我们悄悄包围过来了。老大英明，只要我们躲进了寨子里，任凭官兵来多少都不能拿我们怎么办？是啊，要不是依托这个寨子，我们早就被灭了。老大太厉害了，这么好的位置都可以找到。那是，要不然我怎么做你们老大呢？逃跑中的土匪们依旧马屁如潮，这让张二狗非常的享受。张二狗的谨慎让他捡回了一条命，他的实力最多跟朱剑桥相当，而朱剑桥以前就被白玉飞虎吊打，现在加上萧晨，那他就更加不是菜了。萧晨没有去追，这么多人也杀不了几个人，现在已经获得了120点积分，最多还能多上100点积分，没多大意义。来到马车前，对着车旁的护卫说道：现在好了，你们安全了，土匪已经跑了。护卫们这才放松下来，一个个相互搀扶着为对方包扎伤口。此时车队中间的马车车帘子掀开，一位穿着绸缎的富态老者缓步下车。从他那神情来看，被刚刚的土匪吓得不轻，双手还在微微的颤抖着。等他落地后，便大步朝着萧晨走来，双手作揖道：多谢少侠相救，如若不是你，老汉我此时恐怕命已归天。萧晨环里云淡风轻的笑道：老人家无需多礼，我也是偶然路过，顺手而为罢了。老人没想到这位年轻人一点都不邀功，对他好感大增，道：刚刚听你领了朝廷的通缉告示，要不让我儿子等下帮帮你。萧晨疑惑道：不知道老人家的儿子是本镇的镇卫，我早就通知他过来接我，不知道为什么还没到来。哦，原来老人家的儿子这么有出息啊！唉，那又如何？老夫差点就死在土匪的刀下，他还不是没来得及救我。萧晨安慰道：说不定他没收到消息吧？不可能的，我1天前就通知他了，那就一定让什么事情耽搁了。萧晨依旧劝慰着。老者越说越气，道：这个不孝子，他明知道这一带土匪猖獗，这是想让老夫死在这里啊！萧晨不想继续听他抱怨，转移话题道：对了，老人家，你怎么带着家眷去枫叶镇？你都这个年纪了，怎么不在家好好待着？我原本是阳都县县令，如今辞官，想着回老家安享晚年。萧晨恍然，怪不得要带这么多马车呢。此时远处有一队数十人骑兵匆匆赶来，为首的像是朝廷为官之人。第71章突如其来的仇恨。为首之人下马告罪道：父亲大人，孩儿来晚了，还请父亲恕罪。老人怒道：哼，你还知道过来啊？父亲，是我大意了。兄弟，大意失亲爹啊！还好我刚好经过这里，要不然你就再也见不到你的亲爹了。萧晨在一旁不合时宜地插了一句：怎么了？很显然他不知道刚才发生了什么。听到如此说，老人更加生气道：还怎么了？你知不知道刚刚有多危险？一群土匪包围了我们，要不是这位少侠赶跑了他们，你现在来只能为我收尸了。男子愁眉苦笑道：其实我早就要出发了，可是被二弟给叫住了，所以来迟了。老人不解地问道：他叫住你干嘛？他说他的手下犯事了，让我去把人放了。胡闹！这种事情怎么能说放就放？怎么可以徇私舞弊？是啊，孩儿也觉得不妥，没答应。可他一直纠缠不让孩儿走，太不像话了。萧晨在一旁听明白了，这二人算是大汉为数不多的好官，连家人的请求也没答应。
至于那个二弟嘛，可能是个二世祖，从小被宠坏了的那种。此事了结后，便打算告辞，说道：“老人家，既然你家老大已经过来保护你的周全，那我的使命也就完成了。”这怎么可以？年轻人，老夫周九良，我可还没好好的谢谢你呢。是啊，是啊，小兄弟，在下周牧，你可不能走，无论如何也要来我家，让我们好好的犒劳一下你。说着就死死拽着萧晨，不让他离开。见对方这么坚决，萧晨无奈只得道：“好的好的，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我们走吧。”话音刚落，系统声音响起：“叮，您和周九良、周牧父子的亲密度达到50点。”哎呀，这不是妥妥的任务吗？这么熟悉的套路，说不定跟他们回家，自己可以收了2人。萧晨前世可没这么好的命，能跟官家说上话。这一世，没想到一次偶然的相遇，就接到了一个任务。这估计是福缘跟魅力的相同加持下才触发的。这下他越发觉得自己在游戏中必定会大放异彩。这次的救命之恩，对于亲密度来说，长得有些多。不过这要是普通人，直接就可以忽悠回村子了。一间破旧的废弃仓库中，一群小弟和他们的大哥围坐在一起。为首的大哥道：“我们放出的消息，不知道奏效了没有？”大哥，小弟办事您放心，一切都已经妥当。你很快就是周家的老爷了。哈哈，只要我成了周家的老爷，那你们跟着我就是从龙之臣，我会让你们天天吃香的喝辣的。多谢大哥！小弟们齐声喊道。好的，那就先这样吧，时间差不多了，我该回去了。周家父子带着萧晨来到了府上，老二早已恭候多时，笑意盈盈的道：“大哥，父亲呢？接回来了吗？”而当他看到父亲的那一刻，笑容一僵，随即又变得异常的激动，双眼一红，抹泪道：“父亲大人，您总算回来了，孩儿日盼夜盼，终于把您盼回来了。”说完快步迎上去，双手搀着老人，生怕他随时都可能摔跤一般。老人却神情严肃道：“你这些年都在干什么？”老二支支吾吾的道：“没干嘛呀，一直遵循您老的话，在努力经营咱周家的生意。”老人斜眼道：“没有结交狐朋狗友？”“没有，我们周家家教严厉，孩儿怎么会结交那些人呢？”老人怒道：“满口谎言！”老二心中一领慌道：“父亲大人，孩儿真的没有结交那些人啊。那你为什么要你大哥去大牢帮你放掉你的朋友？”“父亲，我那朋友是被人陷害的呀，他真的不是什么坏人啊。”“哼，这次就算了，谁也不能将自己置于国法之上，明白没有？”“是，父亲大人。”老二乖乖低头认错道。老人教训完儿子，这才指着萧晨笑道：“这位少侠是我的救命恩人，你等下要好好的招待他。”“是，父亲大人。”老二此时低着头，眼神阴冷的盯着萧晨。在刚刚路途中，萧晨告诉了他们自己村子的情况，也亮出了自己的身份令牌，这让二人对萧晨生出了一些敬佩之意。萧晨也知道了对方家里的情况，老人年轻的时候通过举孝廉去朝廷任职，10年前因为能力出色，他被朝廷任命为县令，而这一干就是10年，如今老了就跟朝廷起骸骨，回家养老。举孝廉是汉朝的一种由下向上推选人才为官的制度，而起骸骨是官员自认为年龄大了主动请辞，但是还没到实际退休年龄。老人的二儿子是认养的，老人待他视如己出，大儿子有的他也照样有，只是老人这10来年一直没有将二人带在身边，任他们在老家自由的发展。叮，您和周木生的仇恨度达到50点。突闻这个消息，萧晨第一时间有些莫名其妙，看向对方，对方旋即转过脸去，但是那阴冷的余光被萧晨看得清清楚楚。萧晨感觉这仇恨值来的没有来由，自己跟这个周木生还是第一次见面，敏锐的感觉到此人有问题，多年的游戏经验告诉他得去摸摸这个周木生老底，直觉告诉他次任务肯定不会简单，还是先不要打草惊蛇。老大周木很快安排了一桌丰富的美食来宴请萧晨，同时也是欢迎他的父亲回家养老。众人落座，萧晨原本被安排在上位，但是他坚决不受，最后坐在了老人的右侧。来，我们一家先敬我们的恩人一碗，这次我能安全回家全靠他了。老人站起来，其他人也毕恭毕敬地站起，端着酒碗。萧晨也不能坐着，站起来喝干大家的敬酒。老人又将这次的经历跟族人们说了一遍。老二听到是自己的原因耽误了大哥去接父亲，当即起身道：“都是我的错，我自罚一碗。”喝完又倒满，对萧晨道：“小兄弟，多亏了你，这次要不是你，我就成家族的罪人了。这碗我喝完，你随意。”又是一饮而尽。看着对方卖力表演，很显然对方的演技很好，只是这又怎么能欺瞒得了他？第72章，对自家人下毒。一家人酒足饭饱后，萧晨被留下来休息。他假模假样的去小憩，
又悄悄地跟上了外出的周木生，一路跟随，并没有让对方发现，还是那个破旧的仓库。小弟们高兴拥上来，说道：“老大，怎么样了？你大哥是不是已经出去剿匪了？我们准备的药是不是过几天可以给他吃了？”周木生并没有说话，而是一脸的郁闷。小弟们这时也看出了不妥，道：“老大，怎么了？是不是失去了亲人？你心里难过？老大，别难过了。有句话不是这么说的吗？取什么来着的？我知道，有个新人类教我了，你们听好。曲一响，布一盖，全村老小等上菜，棺一抬，土一埋，坟头蹦迪嗨起来。只是这个蹦迪是啥意思？都别吵了。”看着老大真的生气了，立即停止了喧闹。老大颓然道：“今天我大哥带着老头子回家了。”什么？这不可能啊！我们明明已经偷偷通报牛头山寨，说有富商经过他们的地盘。周木生的眼睛内再次升起了腾腾的怒火，道：“这不关你们的事，都是一个人破坏了我们的好事。是谁？老大，我们去做了他。他叫萧晨。”萧晨？老大，是不是那个第一村的萧晨？周木生默然点头，心中在计算着怎么收拾萧晨。老大，他怎么会坏我们的好事？我们跟他无冤无仇。跟我们当然是无冤无仇，但是他要缉拿牛头山的土匪，刚好遇到了老头子，这是老头子命不该绝啊。那我们怎么办啊？老大，还能怎么办啊？继续想办法让他们去死。周木生阴狠地说完，一个手下立马站起来说道：“老大，我知道了，你那包毒药是不是还没用掉？这次连你的父亲和大哥一起毒死。我知道了，我这就去下毒，等晚上把一家子全毒死，再把责任推到这个萧晨身上。对，老大，就这么干。只是你怎么脱身呢？放心，我已经想好了，我到时候会让自己服下迷魂药。”众人一直在商量着细节，萧晨在一旁听得明明白白。原来这个周木生想要侵吞家产，而自己却无意中坏了他的好事，现在又想让自己背锅。这次他是注定没办法得逞的。等到土匪们商量完毕的时候，萧晨继续跟着周木生回到周府，看他到底是怎么做的。萧晨看着周木生不停地支开家里的下人，确保自己下的毒没人看到。只不过这一切被萧晨偷偷看在了眼里。等到他自以为万无一失后，才悄悄地离开。晚宴如期而至，众人各自落座。这次一开始，周木生就想掌控晚宴的节奏，让众人听他的安排，可惜出现了萧晨。来，大家听我说，这次一开始，我们再敬救命恩人一碗，大家把碗都端起来。萧晨却说道：“别，中午已经喝过了，不用再敬了，大家吃菜吧。”他不打算喝酒，也没站起来的意思。周木生可不想就这样算了，既然对方不想，那转移话题，继续道：“那我们祝父亲大人告老还乡，荣归故里。我们跟父亲大人喝一杯。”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萧晨道：“老人家中午已经喝过了，晚上就别喝了，酒喝多了对老年人不好。”这下周木生不干了，道：“不会的，我父亲酒量好着呢，你就算不让他喝，他自己都会倒满的。”是啊，酒怎么可以不喝呢？来，大家都走一个。萧晨见众人开始要嗨起来，连忙阻止道：“大家今天还是别喝酒了，改吃菜吧，吃菜对身体好。”见萧晨两次三番的破坏自己的好事，周木生怒道：“好你个萧晨，你这是要干嘛？我见你是客人，你不给我面子也就算了，为什么一再拦着大家喝酒？”老人周九良刚好想要呵斥这个儿子，萧晨冷厉的质问道：“那你为什么一定要大家喝酒呢？”周木生不甘示弱道：“呵，大家都喜欢喝，我让他们喝酒怎么了？我怕这酒里有问题，怕大家把命给喝丢了。”周木生冷声道：“你这是什么意思？你是说我在酒里下毒，把大家都害死是吗？什么意思？你有没有下毒，你自己不清楚吗？你是不是还想把下毒的事情栽赃给我呀？”你……周木生顿时语噎，他不明白对方是如何知道自己的计划。此刻周木生依旧还想要垂死挣扎，脑子里在疯狂地想着对策。此时老人却道：“小兄弟，不至于吧？我家老二应该还做不出这样的事情吧？”萧晨笑道：“老人家知人知面不知心啊，你们家的家事原本我就不应该管，但是今天既然被我碰到了，我就要管到底。我们也是今天才认识，跟周木生没有任何的仇怨，但是自从我进府后就对我有怨恨，你们知道为什么吗？”他看向众人，众人不解地摇头。我现在告诉你们，那是因为我就下了老人家你，让他的计划落空。你知道他为什么要拖住周木大哥吗？因为他把你回家的消息偷偷告诉了土匪，故意让周木大哥不能早去，好让土匪杀了你。要不是我的出现，他就得逞了。等你死后，他接下去就要害死周木大哥了。什么？逆子，你竟然要置我们全家于死地！老人震惊地拍案而起，大声怒斥道：“
没有，我没有，都是他冤枉我的。周木生开始慌忙狡辩起来。萧晨此时冷冷地说道：你们要是不相信的话，那就找条狗来，让他喝了这些酒便明白了。老人不想相信这是真的，但是又不得不让人找来看家的黄狗。那黄狗见有好酒，兴奋地摇着尾巴，把一碗酒给舔了个干净。喝完后并没有立即倒下，还在用期盼的眼神看着其他碗中的酒。此时周木生大叫道：我说过我的酒没事吧？你们偏偏不信我。第73章4级新增历史人物。萧晨却不轻不重地来一句道：毒药哪有这么快发作的，等下就知道了。所有人开始看着黄狗的变化，此时的黄狗没有任何的异样，它照样在摇着尾巴，看着众人不知道为何盯着它看。它只是想要再喝一碗刚刚的美酒，难道就这么难吗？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厅中众人度日如年。此时的周木生汗如雨下，因为黄狗已经有些不对劲，四肢开始抽搐，口吐白沫，甚至还伴有大量的鲜血流出。一盏茶的时间过去，黄狗彻底的没有了声息。此时所有周家人已经明白周木生的手段。老人痛心的道：为什么？我周九良自问没有什么对不起你，你为什么要这么做？你说。此时的周九良瞬间老了10岁，犹如风烛残年的老人一般，一副不可置信的样子。他还在不断的回想着自己到底做错了什么，让这个养子这么对待自己。看着躲在一旁不敢吱声的周木生，内心只有痛。周木却没有忍住，直接上前一个大脚将周木生踹倒在地，大声质问道：说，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做？我们周家哪里对不起你了？我父亲一直把你当成亲生儿子，而我也把你当成了自己的亲弟弟，你这么做对得起我们吗？他踹得不解气，还用拳头狠狠地砸了几拳。周木生看着周家众人愤怒的眼神，他也彻底破罐子破摔了。是，你们是没有对不起我，可是我只是周家的养子，周家的继承权我没有一丝一毫，将来要是老爷子死了，我就要彻底净身出户。我难道不能早点为自己打算吗？我不甘心啊，家里的产业是我辛辛苦苦打拼出来的，而我却是养子，分家的时候我什么也分不到。你们有想过我的感受吗？我这么做确实对不起你们，但是我不想失去我打拼出来的一切。这些年大哥只知道做他的正位，而我呢，家里大大小小的事务都要由我来经营，难道就不能得到我自己赚来的一切吗？此时周家的所有人都心如死灰，但是又无话可说。对，家里如今的富贵都是他周木生经营的结果，但是没有他周九良和周木，他什么也不是。此人非但不感恩，还惦记着家里的一切，这让众人彻底看清了此人的冷血。老人叹气一声，面无表情。此时他已经不想跟着周木生有任何的瓜葛，低吟道：好，既然这里都是你靠自己得来的，那我们周家走就是了。周木，父亲，孩儿在，这里我们不要了，带上母亲兄妹，我们走。是，念在这么多年的恩情上面，我们周家不会上报朝廷，从此我们跟他周木生恩断义绝，老死不相往来。是。丁，您和周九良、周木父子的亲密度达到100点。萧晨一听到他们的亲密度满值了，这可是收服二人的好机会，立即上前道：二位，既然你们要把这里给这个忘恩负义之人，此刻你们也无处可去，那你们周家何不来我的村子里居住？我萧晨虽然暂时不能给你们更好的条件，但是让你们开心的生活是没问题的。周九良如今心如死灰，原本就是回老家养老的，如今又出了这档子事，便拉着周木跪倒在地，对着萧晨道：主公，还请收留我们。对于二人的突然下跪，没有一点准备，立即拉起二人道：好好，快起来，你们能够加入我们荣耀村，我荣幸之至。既然要走，就把自己的东西都带走，不要便宜了这个畜生。是。萧晨的话他们不会不听，周家人原本也没有打算将好处让给对方。这一大家子人立即开始行动起来。原本老爷子这次来的马车有5辆，而等他们整理好，足足又多了5辆马车。萧晨笑呵呵地看着他们搬家，虽然他们的财产不能直接充公，但是他们毕竟要在自己的领地内消费，这可是会带动 GDP 增长的，他怎么会不高兴？此去荣耀村，周家这次出动了镇上1半的防御力量，为的就是让土匪们不敢轻举妄动。萧晨又抽空看了父子二人的人物信息。人物：周九良，字温成，等阶等级4级新增历史人物63级，官职元阳都县县令，称号无，爵位无，维度属性统帅1，武力5，智力50，正直69，魅力30，内政属性治理能力67，断案能力46，农业能力68，经商能力29，工业能力20，协调能力66。消耗属性血量 31.5 万 31.5 万，精神力60，饥饿度90，100。技能万众开荒。
特殊属性：领地内农业增长 10%。装备：风调雨顺笔。综合实力评价506，忠诚度85。人物：周牧，字敦峰。等阶等级：4级新增历史人物46级。官职：枫叶镇镇尉。称号：无。爵位：无。维度属性：统帅47，武力65，智力31，政治24，魅力10。军事属性：统兵67，单挑60，谋略18，治军40，后勤30，协调34。消耗属性：血量46万46万，耐力460，体力460，力量65，饥饿度90-100。技能：援救。特殊属性：救治自己士兵数量提高 30%， 救治友军提高数量 10%。装备：紫竹棍。坐骑：黄骠马。兵种：无。综合实力评价575，忠诚度80。我擦，竟然2位都是4级历史新增人物，虽然他们比不上4级历史人物，但是好歹也是历史人物了。不管是不是新增的还是原有的，那都是妥妥的牛逼人物了。萧晨要是现在跟周牧战斗的话，基本没有战胜的可能，而且是全程被压制。4级人物已经是另外一个层次的存在了，以2人的能力成为县级官员绰绰有余，可惜萧晨没有这样的地位。主公，不知道我们在领地内当任何种职位？周牧问道。萧晨却说道：周牧，你现在在荣耀村内任职实在是太浪费了，还是去枫叶镇做你的镇卫。如果我们荣耀村有危险，你也可以派兵来支援我们。周九良开口道：主公说的对，你就在镇上。至于那周牧生，你不用理他，如果他接下去有什么作奸犯科的事情，直接依法处置。是，主公。父亲。主公，那我呢？可以在领地内做什么呢？周九良问道。第74章，帮诸葛圭找书。没想到周九良主动求官。萧晨道：你不是要养老了吗？还想着出仕啊？主公如今事业刚刚起步，我要尽尽自己的绵薄之力来帮助主公成长起来。对方有这样的意识，萧晨很欣慰，道：太好了，那今后就由你负责管理荣耀村，村里的管家就给你做帮手。好的，那就多谢主公了。你多带带他，要是成长起来了，也是我的一个助力。我明白了，主公。一路走来没有遇到不开眼的，很顺利的来到了洞口。萧晨看着2人还在这里站着，很高兴的说道：辛苦你们了。主公，我们不辛苦，只不过很无聊。老村长还好一些，他还可以时不时的去大牛村。哈，这倒是。以后我们的黑山刀盾兵成长后，就让他们来这里守着。那太好了，主公。我最近老是发现有人在鬼鬼祟祟的偷窥我们这里，可当我走去查看时，却没有任何发现。哦，这是什么情况？萧晨立即警惕起来，问道。我也不知道，总感觉有一只眼睛在看着我们。朱剑桥也说不出个所以然来。这下萧晨有些不淡定，对着周牧道：你这几天先别回去了，我怕有人打我们村子的主意。他怕自己的领地已经被黄巾军盯上，要是这样的话，情况就糟糕了，还是让他这个4级武将先待在这里。好的，主公，我带着我的兵在村子里守着。有你在我就放心了，我打算先去把剿匪的任务完成了，再去解决这件事。好的，主公，你们放心去吧，有我在，没人可以来我们村捣乱。我们回村吧，把你们一家子先安顿好。好。接着又转头对朱剑桥道：你去把牛头山的土匪山寨查看一下，等探查清楚，我带你们去拿下这里。记好我给你的坐标。是，主公，我这就去。叮，你的村子因为有名望的人士入住，村子的工农商业活力增加，附属领地额外加2。萧晨刚把他们加入村子后，系统就响了，没有想到他们加入还有这种好事。前世他不是领主，并没有关注此事，所以也有些意外。二话不说，立即骑着白玉飞虎来到了大牛村，把他纳入了自己的领地内。自己的附属村当然是越多越好。随意的看了一下大牛村的信息，它是一个中村，人口如今已经有50多人，大部分是初级农民，少部分是中级的，特殊人才那是肯定不可能有的，有也被自己的荣耀村给抢了。没什么特色的村子就不刷数据了。大牛村没有什么特产，但是资源区倒是还不错，反正是饿不死村民的。现在大牛村作为自己的村子，应该一视同仁，又让村长为这些村民准备衣物，免得被冻死，毕竟现在是自己人了。只是大牛村的守卫就没办法配置了，可好在前面有野狼寨，一般人也不会来这里捣乱，除非有人想要鸠占鹊巢。但是他们想过自己的超级投石车吗？大牛村可是在他的火力覆盖之下，分分钟让他们有来无回。之后就又回到荣耀村，周家众人已经在为自己的新家忙碌了，萧晨也不想打扰到他们。
随即又来到诸葛龟家，只要自己在村子里，每天都要有事没事的跑去他们家一趟。这次来，他亡妻的灵牌总算不在了，整个人看来精神好了不少。分给他们这一套够10人住的房子，让一家3口再加上佣人住还是足够的。他家原本那些家具也全都搬过来，原本空空荡荡的屋子里瞬间就变得充实多了。萧晨上前套近乎道：“诸葛兄，你总算是从亡妻的悲伤中恢复过来了。”诸葛龟道：“那还能怎么办呢？为了孩子们，我只能振作。”“对，你说的太对了，就要这样，你要振作起来。对了，你的2个孩子呢？他们在院子里看书呢。”萧晨好奇地问道：“啊，你家老大看书我理解，你家老二我记得应该才3岁吧？他已经认字了。”“是啊，他不仅认字，而且已经在读幼学和史学，过段时间我打算给他们读《论语》《仓颉篇》《急救篇》《孝经》，这些都是少儿时期读的。”萧晨感叹：“超级牛人就是厉害，从小就已经远超同龄人，普通人家的孩子现在应该还在地上玩泥巴。”啧啧称奇道：“这也太厉害了吧！长大了一定会非常了不起的。”诸葛龟倒是没有任何表情，只是平淡的笑道：“我只希望他们能够健健康康的长大就好了，没希望他们将来有什么成就。”他是真的没有对他的2个儿子有什么过高期待，对于随时可能挂掉的自己，更希望孩子能健健康康的成长。那不知道我能不能进去看看他们？村长您还是别进去了，没什么好看的，2个孩子读书的时候不宜分散他们的注意力。系统真特么鸡贼，明明2人就在眼前也不让进去，看来如今也只能先搞定诸葛龟再说。那好吧，我就不进去了。不知道诸葛兄最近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诸葛龟笑问道：“村长是不是有什么事情啊？怎么一直问我有什么需要帮忙的？”萧晨摇头，实话实说道：“我暂时没什么事情，我只是希望你们能常住在我的荣耀村里，以后要是我的村子壮大了，希望你们能够帮我。”诸葛龟摇头道：“我应该是不会走了，至于孩子们，那就要看他们自己了，我没有办法要求他们什么。又特么是系统的设置，他就不想把这些牛人留给玩家。”不过萧晨可不信这个邪，离诸葛龟去世还有5年时间，他有信心可以搞定2人，最起码也要把小亮亮留下。哦，那就好，那就好，那你们就安心的留下来吧。要是有什么要求，尽管找我，我一定会尽量去满足你们的。听到这话，诸葛龟好像想起了什么似的，说道：“村长，我还真有件事情找你，你能不能帮我找找《仓颉篇》《急救篇》《孝经》这3本书？要是有这些书的话，我家的这2个小子就能更快的成长了。”“丁，请问是否帮诸葛龟找书？”“是，这还用想吗？肯定是答应了。”“太好了，村长，太感谢你了。”“丁，您和诸葛龟的亲密度达到21点。”第75章，韩蛋和他的女朋友来了。接到任务后，萧晨想着是不是去镇上一趟，他要在交易中心发布购书信息，不过转念一想，还是算了。目前还有要紧的事情需要自己去解决，买书暂时先缓缓。如今他的事情太多了，首先肯定是要先剿匪，还有山洞那里的不明情况要解决。刚刚又接了买书的任务，最后就是还债，想想都头大。不过饭要一口一口吃，他如今一件都做不了，只能先去看看自己的黑山刀盾兵成长度练得怎么样了。骑着白玉飞虎找了好大一圈，才在一处还未开荒的山边找到了他们。一看现在的成长度已经差不多都达到 20% 了，属性也涨了一大截，非常的满意。你们现在都在打什么野怪？主公，我们现在已经开始配合杀野狼了，一群野狼也就10几头，我们10来人围着一头配合着攻击，也不难对付。虽然他们现在的攻击差了点，对于有刺穿加成的单手刀来说，破开野狼的皮毛还是不难的。看着农民们不停地扛着野狼回去，萧晨对他们的能力没有怀疑。走，我们继续去将前面那个野狼群给灭了。士兵们继续稳健的开荒，他心中的担心没了。也要到饭点了，拿出帐篷让自己待在里面，他好下线。在野外最好还是待在帐篷里保险一些，就算有白玉飞虎在身旁保护，也不会很安全，毕竟人物是不会随着自己的下线而消失的。就在刚出游戏舱的一刻，他的复古电话铃声响了。喂，萧晨，你在哪啊？电话都打了你10几个了，就是不接。是猥琐胖啊，游戏里是不能通电话的，你不知道吗？你找我，好歹也在游戏里来找啊。这是萧晨故意将电话信息给屏蔽了。不过，要是在一场战役中，那外界的任何电话也是会被屏蔽的，这是系统想要防止玩家们作弊，用电话来通报战况。大哥啊，我现在在找你那个胖来小超市啊，你在哪啊？我找不到。啊，你已经来了。兄弟太好了，我马上就来找你。急匆匆跑去门外，看见一个熟悉的身影站在马路边上四处张望。这里。
萧晨对着远处大声呼喊，那胖子像是听到了召唤，朝着这里看来。兄弟二人四目相对，激动之情溢于言表。只见胖子那肥胖的身躯也有起飞的那一刻，跑过来高高跳起，结结实实被萧晨给接住了。卧槽！猥琐胖，你快下来，快被你压死了！兄弟，你胖了！兄弟，你壮了！哈哈哈哈！兄弟二人心照不宣，几乎同时大笑了起来。猥琐胖，看起来你这段日子过得很安逸啊。那是，最近我在你的城市找了一个妹子。啥？你都有女朋友了？是啊，她是我刚交的朋友。啥？你们好狂野啊！萧晨一脸诧异地看着二人。龌龊！韩蛋怎妖可能听不出其中的意思，继续说道：还别说，他的技术别提有多好了。兄弟，我最近每天都过着神仙般的生活。这么说，你早就来荣城了？韩蛋鄙视地说道：乡巴佬，在游戏里不就可以解决吗？啊，你们太淫荡了。不过我还是不喜欢在游戏里玩成人游戏。就在二人谈论时，从不远处过来了一位身材婀娜的曼妙女子，站在了韩蛋的身旁。来来来，见见你的嫂子。萧晨转头第一眼看到的就是那深深的乳沟，朋友妻不可欺。萧晨赶紧低头说道：嫂子好。女子立即轻笑道：韩蛋，你的朋友还真是太害臊了，他是怕我会吃了他吗？莹莹，别逗我兄弟了，他可是我的好兄弟，我告诉你，你可别对他有什么想法。知道了，我心里就只有你，容不下别人了。那就好，只要嫁给我，你想要什么我就给你买什么。从今天起，我们就住我兄弟这了。他们住这里，萧晨倒是无所谓，里面全是吃的，只要他们不嫌弃，自己再腾点地方出来就是了。于是热情地招呼道：来来来，欢迎光临寒舍，地方太小，还请见谅。女人前脚刚迈进去，眉头紧皱，嫌弃的道：我们以后就住这。你不是说你是富二代吗？对啊，这不是我兄弟的家吗？不是跟你说过，我这次是特地来看你的吗？萧晨其实已经看出这个女人不简单，这胖子肯定是炫耀自己富二代的身份了，要不然这个女人肯定不会服务这么周到。虽然不看好此女，但也不打算拆散二人，毕竟这是他们二人的事情。宁拆十座庙，不毁一桩婚，何况还是自己的好兄弟，感情的事情他插不了手。此时女人从他身边经过时，低着头的萧晨刚好看见了女人的臀部。这女人穿着的裙子极为通透，若隐若现的样子展现在他的眼前，要不是中间还有一条细细的带子，他还真以为对方啥也没有。萧晨大惊，作为过来人，他不得不提醒这个胖子，低声的跟韩蛋说道：猥琐胖，他竟然穿丁字裤，这特么也太骚了，你确定你能驾驭得住？你放心，哥的超能力你还不知道吗？再说了，他迷恋的不是哥的钱，而是能力。再说了，这么穿不是方便吗？韩蛋给了萧晨一个你懂的眼神。我特么不懂，你这眼神太恶心了。这眼神让萧晨直打寒战，被男人抛了一个媚眼，全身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这时候女人的声音响了：这里只是一个小店，怎么住人啊？萧晨歉意的说道：不好意思啊，暂时只能让你们委身于此，我先把这些柜子移一下，很快的。他把大型柜子挡了中间，将房间分为2个空间，大的那一半留给他们，自己只要能容得下游戏仓就可以了。好了，我平时基本上都在游戏里，这个店是我买下来的，也不打算经营了。你们以后吃东西的话，随便拿。女人依然不屑地看着这里，迟迟不想进来。萧晨也不劝她，这又不是他的女朋友，他没这个资格去劝说。第76章，这特么不是喝醉了？韩蛋见女友有些不情愿，道：莹莹，要不你带我们去逛逛这一带的商场吧。听到这话，女人立马阴转晴天，两眼放光道：好啊好啊，老公，我带你们去这里最热闹的云中广场，晚上我们再去蹦迪。萧晨一听，赶紧就要拒绝道：我不去当你们的夹心奶酪了，你们去吧，我还是继续玩我的游戏。放心吧，来我买单，你只管跟着我们。韩蛋拍了拍萧晨的肩膀，像是看穿他的心事一般。他可想不到萧晨如今身家过亿，虽然负债的更多。萧晨也不做辩解，可他真不想去，有这些时间多玩一会儿游戏多好。兄弟，我可是第一天过来，你就不想跟我一起玩了？今天无论如何你都要陪着我。萧晨无奈，就当去消遣一次吧，来这里也没时间逛过，说不定会有艳遇。笑道：好吧，那我就跟在你们身后，你们只管自己就好了。三人坐着一辆飞的直飞云中广场，不到3分钟，他们直接在顶层下车了。这云中广场还真的是在云中，摩天大厦直冲云霄。云层中最顶上那10层是全国著名的奢侈品专柜连锁广场，聚集了全世界几乎所有的轻奢和重奢的品牌。而在云中广场里，以华夏国的奢侈品为主，如今没人会在意外国的那些品牌，国人都以买国产为荣，
可以说，那些只卖理念不注重产品本身的品牌，大多已经被国人淘汰。留下来的奢侈品品牌，要么是最具有科技含量的代表，要么就是用最奢华的材料制作而成。现在只要是人造革材质的包包，根本不可能卖出上万信用币。这些廉价的材质，最高也就卖到数十信用币，这还要是最新技术的人造皮革。亲爱的，快走快走！这次我看上了一款由幼爱出品的限量款包包，跟你说，它可是由爱之森林星球上特有的稀有生物灵鲨皮制作的。这个女人说起包包就开始眉飞色舞，对于它的产地、材质、特性全都如数家珍。多少钱啊？韩淡的语气毫无自信，甚至连底气也没有。女人随口说道：“不贵，也就188888信用币。我跟你说，全世界才卖188888个，错过了这辈子就再也不能拥有了。”韩淡现在别说心疼，淡淡也是疼的，像是犯了心梗一般，说道：“多少？卧槽！”女人见韩淡如此表现，问道：“老公，你是不是买不起？”“怎么会呢？你老公我好歹也是一个富二代，怎么可能买不起？只是最近手头有些紧。要不我们还是去看下面一层的东西吧，又好看又实惠。”女人白了他一眼，转眼又说道：“老公，你要是不买这个包，就给我买一条富荣的最新款极品皮草，这可是第9星球刚刚完成人工养殖的极狐皮制作的，它太珍贵了，而且它的皮毛极其柔顺，最重要的是太漂亮了，我真的好喜欢。”韩淡再次肾疼地说道：“那价格呢？”女人再次怂恿道：“老公，这个真不贵，只要88888信用币，而且是第一批养殖的，很具有收藏价值的。”韩淡严肃地看着女人道：“莹莹，你爱我吗？”女人见胖子这样的表情，立即斩钉截铁地说道：“爱。”韩淡又说道：“你听话吗？”女人娇媚地白了一眼韩淡，说道：“老公的话当然要听了。”韩淡微微一笑，道：“既然你又爱我又听我的话，那乖，咱不买了。”女人被气得说不出话。萧晨从女人的神情中可以看出她对胖子的失望，只是胖子依然还不为所动，把韩淡拉到一边轻声道：“猥琐胖，你真的不买给他，那他可就要跑了。这娘们特么太败家了，我的零花钱不够啊！你要是不够，我先给你。”听萧晨这么说，韩淡拒绝了。他知道萧晨是为了给他不在女人面前失了面子，但是他可不能要好兄弟的钱养自己的女人。摇摇头道：“不用，我认识的女人不会这么物质的。”既然胖子这么嘴硬了，萧晨也不想坚持，直觉告诉他，这个女人已经被金钱腐蚀了心窍，没必要让胖子花这些冤枉钱。没想到二人刚一聊完，女人气得一跺脚，不管不顾的只管自己走了。萧晨看着女人踩着高跟鞋，两个屁股蛋一晃一晃的分外惹眼，连忙对胖子说道：“你的女人生气了，快去追回来。”胖子无所谓的道：“放心，她离不开我，等下就会回来了，别管她，我们找个地方休息一下。”然而就在此时，一个靓丽的身影被一个男人搂着腰从他们二人身边经过。萧晨看到女人的脸庞，总感觉这张脸似曾相识，立即拉着胖子道：“走，跟上去。”突闻萧晨这么说，韩淡还没反应过来，道：“你干什么啊？你不会看上他了吧？他可已经有男人了呀。”萧晨一直注视着前面的美女，心中浮现出一些不安，道：“我想起来这个女人是谁了，快跟着我，这个男的有问题。”“问题？什么问题？不就是喝醉酒了吗？他们现在肯定急着开房去了。”韩淡不屑地说道：“肯定不是，喝醉不是这样的，我看他神志不清，应该是被这个男的下药了。”萧晨很肯定，现在才是白天，哪有人大白天把自己灌醉的？什么？还有这么无耻的人？那还等什么？我们上去干他啊！韩淡是一个急性子的直男，同样眼里揉不得沙子。等等，现在继续跟着，看看他想干什么。萧晨谨慎地说道：“哎，你不会是想……嘿嘿嘿，龌龊，闭嘴！”二人紧紧跟上去，果然这小子是要去开房。男子扶着美女，拿着房卡来到他们的房间。砰！那男子利索的把门给关上了，跟在后面的二人都没来得及阻止。迟了一步，韩淡很懊恼，这可怎么办？萧晨自信的道：“这还不好办吗？看我的！”第77章，这么快就结束了。开门，开门！警察查房！开门，开门！警察查房！敲了一阵子之后，果然门开了。你们是谁？警察？萧晨可不敢承认，冒充警察这可是违法的。改口道：“我们是朝阳区热心群众，有人举报你们卖淫嫖娼，现在我们要进去搜查，请你配合。”朝阳区？卧槽，皇城的来荣城干嘛？还热心群众？热心你妹啊！识相的快滚，别坏了我的好事。经过了游戏改造的萧晨可不是当初的无下阿蒙，那10%的同步游戏实力的他，实力今非昔比。
一把揪住对方的领子，恶狠狠的道：“小子，你让谁滚？你还想要做好事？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对我朋友下迷药了。我们一路跟到这里，你特么的太不是东西了。我跟你说，你特么要倒霉了。”说完，一拳头轰在了对方的脸上，男人应声倒地。此时，这个男人听到对方这么说，害怕了，知道自己的事情败露，哪里还敢留下来？不顾脸上的剧痛，起身就往外跑。二人赶紧进去看看那美女怎么样了。好在来得及时，美女衣衫还完好无损。猥琐胖暗道：“可惜，来早了。”女人眼神迷离，嘴中发出模糊不清的声音：“来啊，舔我！来啊，舔我！擦！这是什么情况？要我做舔狗？这怎么可能？老子可是富二代，怎么可能会去舔你？滚一边去！”韩淡果断把自己退出了房间。他最受不了就是去舔女人。为了让兄弟完成心愿，他强行给自己找了一个台阶下。可此时的萧晨并没有什么冒犯的举动，他现在很确定眼前的这个女人，这不就是那天在安全区的大乔吗？当时的情景还历历在目。他又看了看美女的胸前，想着是否此时还留着自己的爪印。小猫咪，你不乖哦，叫你舔我的手，你怎么老是舔我的脚？萧晨脱完他的鞋子，听着对方的梦话，笑了笑，没想到这女人还挺可爱的。当他想要走时，发现对方还穿着外套，一想不对，这样子睡觉太难受，应该先把她的外套脱了再走。于是萧晨扶起了美女，一只手环抱着她，一只手想要穿过她身前把袖子给脱下来。可好巧不巧，女人的职业装有些紧身，用力过猛处碰到了前面那处柔软，顿时女人像似触电般全身颤抖了一下。她可不是情场菜鸟，明白这个女人很有可能是敏感性体质，而且对方今天不是穿的那种厚厚的海绵垫，而是很薄的一层薄布。为了不刺激她，尽量离她远点，可是那职业装老是没有如她的愿，还是时不时的触碰到，女人也时不时的触电颤抖。好不容易将职业装脱去，萧晨累得满头大汗。正当他又要走时，感觉是不是要将他的职业裤也去掉，这样会睡得更香一些。瞬间萧晨进入了人神交战，理智那面告诉他这样做不好，可禽兽那面却让他的手情不自禁地往他的扣子上解去。而就在松掉扣子时，美女醒了。啊！惊叫声响彻整个房间，那余音在萧晨的耳朵里足足回荡了半分钟而不绝。这一声差点没把他喊聋了。等女人彻底回神后，挥起自己的手臂就要给萧晨一个大嘴巴子。萧晨可不会给他这个机会，一把抓住对方道：“误会，误会，我刚刚只想让你睡得香一些，并没有想干什么。你无耻，人渣，你不是人！”女人骂了半天，她突然想起来，问道：“你是谁？你怎么会把我带到这里？这里是哪里？”我……女人差点就说出我是谁。萧晨赶紧解释，这要是不解释，他就变成罪犯了。你听我说，这里是宾馆。什么？你这个畜生，你到底有没有对我做什么？说着又想打人，萧晨只好将他的双手扣住，说道：“姑娘，你听我说啊，不是我把你带到这里的，刚刚看你被一个男的抱着，我见你面熟，然后就偷偷跟着你们来到这里。”这时美女才冷静下来，不再挣扎。萧晨继续说道：“然后我将那个男的赶走，然后你就想取代那个男的是吗？”美女很显然不相信他的话，真的是冤枉啊！美女，你难道不记得我了吗？萧晨想要唤起她的回忆道：“你谁啊？我认识你吗？”可惜美女依然想不起来。游戏，闪电，袭胸，1000次，想起来了吗？这下美女总算是想起来了。让萧晨没想到的是，对方非但没有冷静下来，反而破口大骂的道：“原来你就是那个变态，你这个畜生，禽兽！没想到你在这里，我饶不了你。”姑娘，你冷静，不是你想象中的那样的，我只是想要让神罚我1000次，让我得到系统的奖励而已，真的不是有意冒犯你的。你的意思是说我不够美丽，不够吸引你，只是你想要做任务才摸的我是吗？是啊是啊，我真的是为了奖励啊！你个混蛋，我跟你拼了！老娘怎么就不美了？美女，我错了，你很美，也很诱人，我现在想起来还很得劲。他继续纠正自己的错误道。萧晨知道女人不讲理起来讲什么都没用，他根本就不知道这个女人现在在想些什么。好在女人现在冷静下来了。那就是说，这次虽然不是你做的，但是你想继续做完事吗？萧晨很想回答是，但是理智告诉他，一旦他这样说了，那后果会很严重。不确定的问道：“我应该说是还是不是啊？”这是你的想法，我怎么知道？虽然美女好像还在生着气，但是不像之前那么激动了。萧晨赶紧转移话题问道：“刚刚那个带你进来的人是谁啊？你怎么会跟这种人在一起呢？”美女立即咬牙切齿的道：“他是我的上司。”
不是我想跟他在一起，而是他说今天要请我吃饭。我原本是拒绝的，可他说这次之后就再也不纠缠我了，我嫌麻烦就答应了。原来是这样，需要我帮你报警吗？美女摇摇头，萧晨见她不愿意，那也就不再多管闲事，继续说道：你怎么是 NPC 呢？游戏里的美女 NPC 这几天在进行最后的测试阶段，她们都是由真人模拟的，公司将我模拟成了大乔。啊，那岂不是说你们公司的美女有很多了？萧晨眼睛放着光道：喂，你还有没有个正形啊？哦，失态失态，我想说的是，你告诉我算不算泄露公司机密啊？这有什么？等大乔有了完整的自我情感和性格后，我们就会分开，到时候我是我，他是他。至于大乔的容貌，到时候还会调整得更漂亮的。萧晨暗叫可惜，那到时候不知道又要去哪里找大乔了，自己想要具现大乔的美梦就落空了。不过眼前这位极品美女可不能错过，赶紧道：那我可以加你为好友吗？美女犹豫了一下道：看在你这次帮过我的份上，我同意了，不过现在还不行，等大乔测试完毕我才能脱身。事情聊好，萧晨也没有脸皮继续留下来，便起身告退。见萧晨这么快就出来，韩淡鄙视地说道：这么快就结束了？第78章，利用青面银狼为黑山刀盾兵练兵。滚！你不想找你女朋友了？小心她跟人跑了。切，放心，她会乖乖回到我身边的。韩淡的迷之自信也不知道是从哪里来的，萧晨反正是不看好他们，二人也没有什么心思逛下去了。萧晨提议回去，韩淡也就答应了。回到胖来来小超市，随意吃了点东西，便上了游戏。从帐篷里出来，萧晨见大伙都不见了，便再次寻找起来。一头银白色皮毛、目露凶光的野狼正在死死盯着，不断杀死他手下的恶徒。此时的黑山刀盾兵还不知道眼前的危险，他们正在围攻一群野狼。银狼看着族群里的族狼们不断的减少，他实在忍不了了。嗷呜！狼嚎声瞬间响彻整个山地。不好了，狼王来了，大家快结阵！对于将要面临的危险，黑山刀盾兵自觉地相互靠拢。狼叫，不好！这叫声不是普通野狼能够发得出来的，他们有危险了。萧晨辨别完狼声的方向，骑着白玉飞虎疾驰而去。现在不担心是不可能的，他们还没成长，只靠一身装备来支撑着防御，这要是一个不好，就全军覆没了。一路忐忑的寻去，好在白玉飞虎速度够快，不多时，远远的看见一面巨大的盾牌前，一头孤狼在跟他对峙着。这一幕，萧晨他没见过，也不知道现在是什么情况。当他慢慢靠近时，才发现原来这是上百面盾牌组成的大盾牌阵，让银狼无处下嘴。萧晨看见银狼还想用自己的爪子去攻击，只是盾牌上除了留下银狼无数的爪印，就再也没有任何斩获。心中提着的心顿时就落地了，这盾阵也太绝了！没想到他们可以这样，不过每一个特殊兵种都有自己的绝技，这一点萧晨倒是已经想到了。只是他们的技能不是连盾如墙吗？这明明是一面巨盾，萧晨不想纠结这个事情，先看看这银狼的信息再说。青面银狼，白银，等级30，生命值60万60万，攻击100，防御50，技能召唤同类。青面银狼的属性还不算很夸张，他防御不高，不过攻击高，但是这应该没什么问题，他相信自己可以搞得定。青面银狼耳朵异常的灵敏，不等他靠近，已经发现了自己。他立即放弃了眼前这个乌龟壳，转身迎向了萧晨。只见青面银狼利爪擦着萧晨的脖子而过，他的速度已经非常快了，但是萧晨凭借着融进自己身体的躲闪本能，躲掉他这一击。不过银狼却没有躲过白玉飞虎的利爪。负40，弱点。白玉飞虎这一攻击立即把仇恨值吸引了过去，萧晨才得以脱身，随手就是一剑在银狼的腹部划了一道。负80，弱点，暴击。主宠都能破防，那1对2就简单了。萧晨原本想要打出致命伤，但是奈何野狼没有高高跃起，也没有露出菊花，要不是他的尾巴一直都死死地覆盖在菊花上，早已一剑捅进去了。比白玉飞虎高出1倍的伤害，让还在攻击白玉飞虎的银狼再次转头攻击萧晨，狼头狠狠地扑向他的脖颈。不等银狼咬伤自己，随即用剑劈在了银狼的獠牙之上。当，这一剑没有造成银狼丝毫的伤害，自己的剑反而坏了。咔嚓，白板长剑立即被开了一个口子，还好没有断裂。没等银狼继续进攻，白玉飞虎再次对他展开了攻击，虎爪拍在了狼背上，留下2条爪痕。负60，弱点。青面银狼被惹恼了，他不想再这样下去了，比数量谁怕谁。召唤同类。银狼头顶上出现了4个血红大字，下一刻那4个大字立即四散开来，同时飞入了不远处石头野狼的身体。
这10头野狼当即全速朝着这边跑来。银狼想要比人多，可惜又怎么可能如他的愿呢？黑山刀盾兵怕银狼，可不怕这些野狼。还没等他们靠近，纷纷被拦截了下来，不多时便被分尸了。银狼不服气，再次去召唤小弟，可惜这些小弟依旧没有什么好结局。这银狼可能智商不是很好，他现在除了召唤小弟，就是想着急于去干掉这些黑山刀盾兵。可一人一宠纠缠的实在太紧，剑击虎爪不停地落在身上，让他无时无刻不处在顾此失彼的状态中，这让银狼完全没有办法靠近黑山刀盾兵。此时别看银狼很狼狈，但是他的血量高，打了半天才降了1万的血量，这也是他敢于一直召唤小弟们过来的原因。萧晨在打银狼的时候，发现一个有趣的事情，他发现召唤来的狼小弟给黑山刀盾兵们练成长度效果非常的好，原本需要几十天才能够成长好，而现在看来今天都可能完成，因为刚刚银狼少了那1万血量，让他们增加了 1.35个百分点的成长度。有了这样的发现，萧晨就完全不急了，他只需要照现在这个样子慢慢的熬死他就可以了。银狼也相当的配合，一直在不停的召唤小弟，刀盾兵们的成长度在有序的增长着。银狼的血量从59万一直降到1万，而刀盾兵这个时候总算把成长度给练满了，他们的属性也彻底大变样。萧晨随意查看了一位，对方的攻击力变成了24，防御力41，这属性已经超过普通士兵1倍的数值了。而时间也从白天一直打到了凌晨，因为萧晨的刻意而又平稳的打法，才让黑山刀盾兵快速完成成长。浪费这些时间非常的值得，在他眼里，这些黑山刀盾兵就是种子，能让自己的村子慢慢的发展壮大。嗷呜！终于意识到不好的银狼此时勃然大怒，今天一直找召唤小弟，可到头来一个小弟也没有来到他的身边，就算再蠢也明白是怎么回事了。只不过他被眼前的一人一兽给拖着，没办法去攻击那些士兵。越来越急躁的银狼此时双眼通红，整个身体非常的不稳定。不好，今天给了他太多的时间施展技能，让他有所突破，看样子他要晋级了。萧晨暗道，立即对白玉飞虎下达强杀令，他们不再躲闪，开始顶着银狼攻击，就连黑山刀盾兵们也过来顶着银狼，把他的所有逃跑路线给堵死。负9000、8000、3000、1000，快点，再快点，马上就要死了！萧晨大喊道：负900、800、300、100，加油，再努力一把，马上就死了！负90、80、31，就在血量还剩下一点的时候，突生异变。第79章银狼晋级。银狼此时全身光芒大盛，全身银白色的皮毛变成了金黄色。萧晨大喊道：快离开！黑山刀盾兵们这才四下散开，此刻他连查看对方的信息的时间都没有了。眼看着局势就要失控，立即将大地护盾释放开，疯狂地对着晋级完成的银狼攻击。 Miss， 一人一兽的攻击全都以失败而告终。晋级后的银狼实在是太过强大，强大到他无法战胜的地步，哪怕是一点血量都难以伤害到。银狼斜眼看着他们，仿佛在看两只蝼蚁，目光中带着的鄙视分外刺眼。萧晨没有功夫管对方的冷眼，此刻想的全是将这一点血给打下来。留给他的时间已经不多了，只需要1分钟，黄金级的 BOSS 就会自动恢复 10% 的血量，要是不能伤害到他，那血量会一直恢复到满血为止。这就是为什么前世第一头黄金级 BOSS 在开服1个月后才被人干掉的原因。黄金级 BOSS 简直虐心，工会会长想要干掉一只黄金级 BOSS， 最少要出动整个工会，要是等级高一些的黄金级 BOSS， 甚至要好几个工会联合才可能被他们杀死。要知道他们的恢复速度太快了，只要围杀 BOSS 时出现大规模的人员伤亡，就意味着这次的行动就很有可能失败。这一次突生异变让他的处境变得非常的危险，而且是越级打黄金级 BOSS， 只要让他恢复一次，那今天必定栽在他的手里。最要命的是所有士兵都跑步。银狼终于动了，一爪拍碎了大地护盾。萧晨没有任何迟疑，手中剑立即施展出了剑网诀。银狼没有客气，又是一爪拍在了剑网之上，那眼神依然鄙视地看着他的剑网。这次剑网竟然没有随着自己的攻击而破碎，这让银狼小小的吃惊了一下。萧晨在撑开了剑网诀后，失去了攻击能力，此时只能靠白玉飞虎独自战斗。Miss， 可白玉飞虎就是伤不到他。银狼依旧还在攻击着萧晨的剑网，每次他觉得自己一定会破开，可每次都让剑网产生一阵涟漪后又重新恢复完好。要知道这网并不是真的网，而是用剑制成的，它并不会真正的破碎。想让它破碎，要么是萧晨的剑脊被打断，要么是剑破碎的那刻。时间在一秒一秒的过去，萧晨现在集中所有的注意力，想要看出对方的破绽。这银狼的动作太快，几乎就捕捉不到对方的动作。
他在默念着读秒倒计时，这几乎已经成为他的习惯。30秒、20秒、8秒、5秒，他此时已经对白玉飞虎失望了。这么久都没有伤害到对方，那就只能靠自己。就在 BOSS 回血前几秒的时候，萧晨突然想到了上次进行试炼时候的情景，努力回忆着剑网诀后面一招。尊者在施展时是那么的连贯，招数和招数之间完全就没有任何的停顿，前后两招极为连贯，看上去浑然天成，想要拆解开来实在太难了。剑网属于纯防御技能，想要攻击到银狼，必须要让第二招在剑网诀不间断下施展出来。自己只要停下剑网诀，那银狼的爪子必定会狠狠地落在自己的脖子之上。可是他并不会第二招剑杀诀，只能凭着记忆强行使用，不知道能不能成功。一咬牙，机会只有一次，要是失败了，那今天必死。4秒、3秒、2秒、1秒，就在剩下最后1秒时，终于想到了怎么用出剑杀诀。萧晨没有任何犹豫，用剑网迎着对方扑来的大嘴，将自己的长剑去触碰银狼。就在剑网消失的一刹那，剑杀诀的起剑式被萧晨勉强用出，而下一刻，只听咔嚓一声，整把长剑终于破碎了。叮！伊宁的剑网诀还没达到随心所欲，强行施展剑杀诀失败。果然没有任何意外，失败了，连长剑也断了。噗嗤一声，狼牙已经狠狠地咬在了自己的脖子上，这一口立即导致致命伤害，让他的血量直接降到了1点。这种以命搏命的方式就是在赌，可惜萧晨这次赌输了，那他很快就要付出死亡的代价。就在萧晨以为自己要死的时候，没想下一刻自己升级了。叮！恭喜您的等级达到21级，升级到22级需要经验值12万。叮！您击杀30级青面银狼王黄金，获得10万经验值。我擦，怎么回事？ BOSS 怎么死了？巨大的意外让他错愕万分。最后施展剑杀诀失败，他已经下意识地放弃了反抗。没想到柳暗花明又一村，居然真的杀了黄金 BOSS， 而他是真的施展剑杀诀失败了。激动过后，萧晨仔细回想着刚才的剑杀诀。就在他停下剑网，那剑杀诀起手势刚刚用出剑就碎了，可一块碎裂的箭头却飞向了银狼，刚好击中了狼脸，这才让他幸运地击杀了对方。没想到自己这次靠的是运气，这足以说明福元加武的重要性。虽然只是弹破了对方一点血皮，但是这足以致命。刚刚太兴奋，以至于都没看到 BOSS 爆了什么东西。萧晨这才查看起戒指中收到的好东西，一枚金币，这次系统竟然破天荒的这么大方。终极丹药若干枚，青面银狼王黄金尸体，一本技能书。看到最后，萧晨都傻了，竟然是一件黄金武器，而且还是一把剑。此时萧晨心中狂喜，没想到一直困扰自己的武器终于解决了。心情大好的他开始一一查看物品的信息来。召唤野狼，召唤附近1公里内普通野狼为自己所用，数量20只每分钟，可叠加地级。萧晨看完就没有要学的打算，这本技能书太鸡肋，要是学了就凭这些狼还真没什么用。要是真的去每分钟召唤20只，只需要1天的时间就可以召唤将近3万只野狼，可食物呢？总不能让他们自相残杀吧？这要是有某个有钱人能够养得起100万狼群，那又如何呢？除了欺负一些没有城墙的村子外，稍微高级一点的城镇就要吃瘪，反而会成为别人的食物。不过自己没用，不代表别人就没用。玩这本技能书需要的是时间，可他最缺的就是时间。如今有钱了，也不需要卖了，第一个想到的人就是韩旦，让他慢慢召唤野狼升级，还是相当不错的选择。接下来就要看他最期待的黄金剑的属性了。第80章，开启装备榜。青面狼牙剑，黄金，部位单手，属性攻击加80%，力量加20%，准确加5%，刺穿加4%。特性暴击正 10%， 格挡正 10%， 要求职业等阶下降1阶。技能技巧要求4阶职业。技巧对任何剑术技能的熟练度加倍。萧晨是吞咽着口水看完的，这把剑可以说完美契合了他的需求。要攻击有攻击，要属性有属性，最重要的还是越阶使用的武器。另外他的武器技能也是萧晨急需的。叮咚，全服公告，恭喜3国玩家萧晨第一个获得黄金装备，装备榜开启。叮咚，全服公告，恭喜3国玩家萧晨第一个获得黄金装备，装备榜开启。又被全服播报了3次，随后系统又全服将所有人的武器给列了出来。全服装备榜第1名，武器青面狼牙剑，品阶黄金，持有人萧晨，文明三国时代。第2名，武器火绳枪，品阶白银，持有人水蓝幻影，文明牛仔时代。第3名，武器罗马短剑，品阶白银，
持有人死亡之手，闻名罗马帝国。第4名手镯范藏之镯，品阶白银，持有人虔诚的神牛，闻名孔雀王朝。第5名项链大地项链，品阶白银，持有人萧晨，闻名三国时代。第6名靴子大地银靴，品阶白银，持有人萧晨，闻名三国时代。第7名武器吉野武士刀，品阶白银，持有人麻生九边，闻名幕府时代。第8名武器康马战刀，品阶白银，持有人法克巨炮，闻名德意志帝国。第9名戒指是一戒，品阶白银，持有人孤酒独饮，闻名古巴比伦。第10名武器藏木法杖，品阶白银，持有人追梦者，闻名印加帝国。看着自己一人独占武器榜第1名，而且还是3件物品同时上榜，他感觉自己太过分了。至于自己的星耀戒指不是属性装备，他的排行榜还需要过一段时间才会出来，要不然又要跟宠物榜一样孤零零的显示在榜上。这次的排行榜除了多出了自己这个异类，其他人都是老熟人，他们都将是以后的潜在的敌人。因为只要边界开放，全世界的各个文明会直接混战在一起。叮！恭喜玩家全服公告一次，获得声望1000点，没有意外，继续获得声望奖励。从这次战斗中，萧晨终于知道了自己的剑网诀有多厉害，能够顶住黄金 BOSS 而不破碎。他决定晚上不再去练级，而是专心去练剑网诀。至于那本召唤野狼，又给了韩蛋，这让胖子直呼大哥万寿无疆。这时的世界公共频道又爆了，为什么总是这个萧晨？你们这些个富二代土豪们争点气啊！楼上的，你去让阿拉伯的王子们去砸钱啊，他们不是很喜欢买球队吗？阿拉伯王子们表示自己无能为力，现在石油卖不出去，都没钱养老婆了。我想用美丽国的100年国运换我一定要开通下一个排行榜。滚一边去，该死的小日子，用你们自己的国运给你陪葬好了。主公，主公！一阵呼唤把萧晨从世界频道里拉了出来。世界频道太有意思了，里面奇葩好多啊！是朱剑桥啊，你土匪那里打探清楚了？是的，主公。不过遗憾的是，那里我们强攻不了。不能强攻？为什么？主公，那牛头山寨的地势太险峻了，3面环山，只有1面可以进攻，但是那面城墙又是自然形成的崖壁，我们没有攻城器械，没办法杀进去。那可怎么办？我们确实没有强攻的器械。萧晨能想到一个山寨有这样的地理，但是想不到会是在自己附近，很无奈。为什么自己总是遇到这么难的任务？这让他一时间没有了想法。难道自己又要单枪匹马去闯山寨吗？可那些土匪不出来怎么办？就在他犯难时，朱剑桥开口了：要是主公带着潘大龙去的话，说不定可以成功。哦，潘大龙？对哦，我记得他有一个技能叫调虎离山。那就带着他去。牛头山寨里有多少人知道吗？应该在100到200之间，具体人数属下没有打探出来。土匪的人数倒是在他的预料之中，只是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怎么引他们出来。自己不是浙江，这种事情还是交给专业人来做就可以了。萧晨考虑一下道：你先带着这些黑山刀盾兵们去牛头山寨，我去村里准备好食物。朱剑桥赶紧阻止道：主公，万万不可，现在他们还没训练成型，根本没有什么战斗力，他们去了只能白白送死。萧晨笑道：哈哈，我看你是看走眼了，他们刚刚已经完成训练了。什么？这怎么可能？他们才转职几天啊，这怎么不让他惊讶？根本就不相信。他又见主公不像是在开玩笑，便弱弱地问道：这是真的？那是当然，我们运气好，遇到了一头 BOSS。 说起来你可能不信，他用召唤的小弟来给我练兵，耗费了大半天的时间，这才让他们练成了。主公真是厉害，这样的练兵方式都知道，这可是练兵的捷径啊。这个地方你盯着点，以后练兵就靠这里了。是。好了，不说了，时间不早了，我去准备一下。是。萧晨这次回村准备好了200人份数天的食物，就怕这次进攻山寨不顺利，要是缺粮了，那就前功尽弃了。将这些天村子里好不容易积攒起来的粮食统统带走，只给村民留下了必备粮。之后便急冲冲地赶往野狼寨，中途遇到了朱剑桥他们，但并没有多做停留，便直接去找潘大龙。这次由朱剑桥带队，他很放心。一群由高级武将带领的特殊兵种，走在路上谁见了不发怵？何况这次去的也不远，从野狼寨出发也就只需要2个时辰就应该能到了。第81章狗头军师潘大龙。潘大龙，让大家守好寨子，你跟我走。萧晨一过来就冷不丁地说出这样的话，潘大龙差点没有反应过来。啊，寨主，
去哪里啊？去剿匪。啊，你把寨子里的那匹唯一的战马牵出来，我们路上说，你先去安排。是，寨主。10分钟后，萧晨没有等待朱剑桥他们，直接带潘大龙上路了。寨主，就我们去吗？朱剑桥带着100人已经在路上了，我们先去看看情况，这次就靠你引出他们了。是。路上萧晨大致把情况介绍了一下给潘大龙听，二人全速前进，一炷香的功夫就到了牛头山的山脚下。下马，我们上山看看。二人便沿着山寨小路前行，一路上不见一个土匪，看样子所有人全都躲在了寨子里。原本萧晨还想着一路杀上去，能杀几个算几个，山寨里土匪数越少，对他就越有利。很快就看见了牛头山寨，果然如朱剑桥说的一样，寨子的地形极为险要，自己的士兵们想要攀爬都没有可能。在他眼前竖立着一堵墙，不能算是墙，而是岩壁，这绝对是天然形成的，人类没有能力去开采这么大一块石头作为城墙，而且切削的极为平整，就犹如墙面一般。城墙就是由整块5米高石头构成的，巨石上没有任何多余的修饰，斑驳的表面留下的只有岁月的沧桑。城墙上2人在站岗，二人早已躲藏好身形，哨兵并没有察觉。潘大龙轻声道：“寨主，是拿下这里吗？”萧晨点头问道：“你有什么好办法吗？”寨主，没办法强攻，如果能把他们引出来，就好办了。哦，想到办法了吗？萧晨心想着对方这么说，应该就8九不离10了。哪成想潘大龙说道：“还没有，我得好好琢磨琢磨。”行，你先考虑着，我去附近转转，看看有没有什么小道之类的捷径，说不定可以偷袭一把。萧晨偷偷地往一边的山林走去，这里灌木丛生，颇为难走，只好拿出自己的青面狼牙剑开路。黄金品阶的武器果然好用，削木如水，硬生生的被他开出了一条小道出来，可没让他走多远。这里跟那城墙一样，全是竖立着的巨石，看样子整个山体的构造都是一样的。萧晨无奈只能退回来，又往另外一边探索，可惜还是一样，捷径是不用想了，只能老老实实的拿下他。来到潘大龙身边，看他依旧眉头紧锁，不用想，还没想到办法。萧晨不急，毕竟对方不是历史大牛，需要些时间也不打紧，反正朱剑桥还没到，有的是时间让他去想。可这一等就是半天，就在等得昏昏欲睡时，山下的朱剑桥一众人到了。为了避免士兵暴露，立即下山找他们而去。主公，主公，我们来晚了。没事，让他们赶紧隐蔽起来，不要站在大路上。朱剑桥有些歉意地说着，萧晨倒是没有怪罪的意思，徒步行军速度也就这样。主公，士兵们已经很疲惫了，要不让他们休息一下？去到那树林之下，再让他们休息不迟。萧晨看着这些士兵熬了一个通宵，刚刚又长途跋涉，中间没有一刻休息，确实累坏了，一个个精神萎靡，眼睛上的黑眼圈一个比一个黑，这很显然已经快熬不住了。这里不适合生火造饭，你们吃些野果果腹吧。拿出从村里带出来的果子，一个个分发给众人。等到众人狼吞虎咽吃下果子，来到树林下面，一个个倒头便睡。就连朱剑桥也撑不下去了，他比大家更加辛苦，跟着众人一同睡去。萧晨无奈，大家都已睡下，自己肯定不能离去，便留下来守护。他也没闲着，在众人身边开始练习自己前世的连绵无情剑。虽然这里不是演武场，没有了熟练度加成作用，但他已经是剑客，练起这个剑技来一点都不比演武场慢，反而进展神速。呼噜呼噜呼噜，咻咻咻。于是一边是呼噜声震天地，一边是忘我的练习剑术。众人睡得很香，连做梦梦到的都是自己在睡觉。而萧晨看着自己的连绵无情剑熟练度大涨，热情高涨，更加卖力的练剑。时间不知不觉间来到了第2天，众人这一觉足足睡了7、8个时辰，现在他们精气神好得不得了，就是肚子饿得咕咕叫。再次分下食物让他们吃饱，继续隐藏好。他带着朱剑桥去上面找潘大龙，看看他这一夜想的怎么样了。尼玛，竟然睡着了，这不是来搞笑的吗？萧晨刚来到潘大龙的藏身之处，便看见他靠在树干上，微眯着眼睛，嘴角流着哈喇子。喂，潘大龙醒醒，起来尿尿了。潘大龙倒是蛮警觉了，听到萧晨的话，立马睁眼，擦掉嘴上的口水，便道：寨主，我并不是在睡觉，我只是小气。尼玛，这跟睡觉有什么区别？看出了萧晨的不满，潘大龙继续说道：寨主，我刚刚已想出3法。萧晨一听大喜，急道：快快说来。其一为上策，让我去山寨内部，凭我的3寸不烂之舌去说服他们。打住，打住！我怕你的3寸不烂之舌去了之后会被他们煮烂了，当下韭菜。还是说说其他2个吧。他真不敢让潘大龙去了之后能不能回来还两说，这些土匪可都是杀人不眨眼的主。其二为中策，
释放一个假情报给他们，然后我们假扮成富商，等他们下山来抢。这个也不行，前几天刚刚用过了，他们不会上当的。萧晨再次否定道。别人是土匪，又不是傻子，这个计策肯定也行不通。潘大龙很失望，主公没有采纳前2个方法，继续道：那就只能用下策了，也是最不保险的方法。第82章调虎离山计。其3为下策，用小股士兵去佯攻山寨，只要我们假装不敌，对方必定会追出来。潘大龙信誓旦旦地说道。萧晨问道：要是他们不追出来怎么办？这……潘大龙立即语噎，他对自己有信心，还从来没有想过对方会不出来。萧晨说道：这牛头山寨主张二狗生性警惕，如果让他感觉到我们是在引诱他，肯定是不会出来的。潘大龙无奈道：寨主，前2个计策被你否定，这我是最擅长的，可第3策确实有颇多的不确定因素。你不是有调虎离山的技能吗？怎么不用？哦，对，寨主，有了，我想到一个计策了。萧晨无语，急忙道：什么计策？赶紧说来。寨主是这样的。潘大龙对着萧晨一五一十地说出了他心中的计划，听后这才满意的点头，让他带着士兵去。开门，开门！你们是什么人？哨兵见寨门口10几个衣衫褴褛的人在使劲地拍打着，呵斥道：救命啊！救救我们的山寨！山寨？你们是什么山寨的？我们是野狼寨的，我叫潘大龙，是野狼寨的3当家。前段时间我们的大当家楚燕出走，今日2当家战死。此时山寨城墙上出现了寨主张二狗，他震惊地说道：什么？楚燕是你们的大当家？是啊，也不知道为什么走了，留下我和2当家。今日那个什么赏金猎人突然就杀上山来，将2当家给杀了，其他人为了保护我全都战死，而我侥幸带着10余位兄弟们逃了出来。我特来牛头山寨求援，希望能为我们2当家报仇，夺回山寨。潘大龙的话勾起了张二狗的记忆，就在几天前，那个自称赏金猎人在他的面前就走了那个老头，这让他记忆深刻。赏金猎人？你们也遇到他了？是啊是啊，此人不仅施展光照，还会施展剑网笼罩他的全身，我们根本就伤害不到他。这是萧晨最明显的技能特征。张二狗一听潘大龙描述，像是遇到了知己一般，道：就是他，我们也在他手上吃过亏，非常不好惹。你们是怎么惹上他的？说来话长，那是因为我们发现了此人建立的村子，起先我们并不知道是他的村子，去村上抓了人，没想到他一怒之下就杀上山来。潘大龙继续半真半假的说着，不过张二狗看上去一点想要救他的打算也没有。这个我也打不过他，我去了也没用。你要是投奔我，我倒是很欢迎。张二狗看出来潘大龙是个谋士，这对他不会造成威胁，所以开始招揽起来。潘大龙内心一喜，对方这是上套了，赶紧说道：唉，看来2当家的报仇无望了。既然大当家的有心收留，那我潘大龙多谢了，日后我必定要为2当家的报仇。哈哈，好，你先住下吧，以后等我有实力了再为你报仇。张二狗内心可不是这么想的，他躲避那个瘟神还来不及，怎么可能会去触眉头？要有那个实力，还不知道是哪年哪月呢。就在潘大龙和那10来人燕山刀盾兵进去后，萧晨就不着急了，这边开始安排刚刚潘大龙交代的事宜。而潘大龙继续和张二狗聊着：大寨主，你知道吗？如果你想报复赏金猎人，我倒是有个办法。你们的寨子都被打了，你要是有办法的话，就不会跑来我这里了。张二狗是1万个不相信。潘大龙继续说道：那是因为我根本还没有施展我的技能，我们野狼寨就被他给杀进来了。哦，你有什么技能？这一下张二狗倒是来了兴趣。我的技能是调虎离山，只要我去他的村子，将他和他的民兵引出来，那大寨主就可以冲进去随意烧杀掳掠了。潘大龙描绘的景象非常的诱人，张二狗依旧不为所动，道：这要是被他发现，那我们别想从牛头山下来了，这辈子都要被他惦记上了。大当家放心，有我引开他们，你是不会被发现的。不行，这实在太冒险了，我拒绝。果然，这人实在是太过谨慎，他是半点风险都不敢冒。这样的反应早在潘大龙的预料中，接着道：那大当家能不能去帮我夺回野狼寨？他肯定没有足够的兵力，只要能帮我夺回来，那我必定年年为大当家奉上贡品。不，我不敢得罪他，我依然拒绝。潘大龙佯装失望道：哎，老二，对不起，不是我不能为你报仇，是我没办法帮你啊。张二狗拍着潘大龙的肩膀安慰道：希望你的兄弟能够明白你的苦衷。潘大龙就差抱着张二狗痛哭了，眼神落寞，神情呆滞，一副想哭又哭不出来的样子，妥妥影帝级别的演技。之后潘大龙也不去里面，就一直跟他带来的士兵坐在门口，眼神空洞而无神。
张二狗见此也一起跟在他的身边，不是怕他乱来，而是想着怎么礼贤下士。2个时辰后，门口又开始有人在拍门，啪啪啪，外面的什么人？我是野狼寨来的，快开门，我要见我们的三当家，我知道他就在里面。潘大龙听见了有人找他，马上哀求道：大当家，你快让他进来吧，是我的兄弟来找我了。哦，张二狗隐隐觉得有些不对劲，但是他没想到哪里不妥，便让人开了门。门口那人喘着粗气开口就说道：三当家，那赏金猎人走了，并没有占领我们的寨子，你赶紧回去吧。潘大龙悲伤中透露着喜色道：你是怎么知道的？我一直躲在寨子外面偷偷观察那位杀神，直到他走了我才来的。潘大龙不放心问道：你没有被发现吧？三当家放心，我最擅长就是躲藏了，他发现不了的。这时张二狗问道：你是怎么知道你们三当家在我这里的？此人脸上没有任何异样，说道：我是一路按着三当家留下来的记号找来的。潘大龙不想让对方继续问下去，赶紧说道：走，我们现在就回去。转头对张二狗道：多谢大当家的，既然那人没有我们寨子，那我这就回去了。张二狗此时眼珠子都转了好几圈，立即记上心头。第83章张二狗命格。没等潘大龙离去，便道：等等，你那边不是缺个寨主吗？老弟，你的武力不行，要是没有我，你的寨子随时都会被人给夺走的。潘大龙心中狂喜，但表现的却依旧淡定道：大当家的意思是这样的，要是将野狼寨也并入我们牛头山寨的话，那你的仇就指日可待了。我真的能报仇吗？潘大龙此时装成傻白甜的样子，期待地看着张二狗。相信我，可以的。走，我们去野狼寨，你把管理权限交给我，我来助你报仇。那就多谢大当家了。张二狗跟着潘大龙而去，身边并没有带多少小弟跟随。此时的他还在做着美梦，自己的第一个附属山寨马上就要到手了。他还纳闷为什么那杀神会不要呢？难道是嫌弃山寨不能生产粮食吗？不由讥笑两声，愚蠢的人类。远处偷偷观察的萧晨并不着急动手，既然潘大龙能够将他带出来，那这张二狗的狗命就不由得他了。看了一眼牛头山寨，便开始不紧不慢地跟在他们身后。约莫1炷香的时间，见他们终于进入到埋伏点。跟在后面的萧晨一个手势打出，早已埋伏好的黑山刀盾兵们下一刻就出现在了他们的面前。不好，我们中计了！张二狗大叫道，他本能的想要逃，可萧晨和白玉飞虎已经堵在了他的身后。哈哈，总算把你骗出来了，真不容易啊！今天你就别想走了。张二狗见状，哪里还有抵抗的勇气，立即求饶道：大侠，你就放过我吧，我从今往后跟随大侠，可好？萧晨很遗憾的摇头道：不好意思啊，你是官府要的人，我没办法放过你。哼，既然如此，那就来吧。他说完就从怀中掏出一物，朝着天上扔去，一离开他的手掌，便窜到半空中，炸开一朵绚烂的烟花，久久不散。主公，他这是在求援了。萧晨冷笑道：呵呵呵，那正好。潘大龙，你知道怎么做吧？潘大龙点头，萧晨心中的想法他已领会，便带着这些士兵又重返牛头山寨。而此时的牛头山寨里的土匪也看见了大当家释放的信号弹。不好，大当家有难了，大家快下去救大当家！土匪们此时已经失去了判断力，将大门一开，一窝蜂地跑向山下。此时的张二狗和他带出去的小弟们已经被团团围住，但眼前的对手只有3个：萧晨、白玉飞虎和朱剑桥。他们成品自行围着张二狗，这是为了不让张二狗从一个方位逃窜出去。其实他们完全没有必要，直接扑上去将他围杀就是了。包围圈慢慢缩小，就在进入萧晨的攻击范围之内后，他当即挥剑刺向对方。此时心情异常紧张的张二狗被挑中肩膀，血花飞溅。负770，弱点暴击加成。白玉飞虎不遑多让，一爪子狠狠地拍在了他的大腿根上。负88，弱点。萧晨身上多了青面狼牙剑后，跟白玉飞虎的伤害值就彻底拉开了。如今白玉飞虎想要追上他的攻击，最少也要达到白银级别。张二狗没时间去管自己的伤口，因为还有一个朱剑桥也向他杀来了。他自知今日已经没有活路，唯有拼命，就算死也要从对方的身上咬下一块肉来。在这里，此人的实力最弱，张二狗下定决心，不管不顾地朝着朱剑桥杀去。负30，负25，两人同时击中了对方，双方的战斗力基本上都属于卧龙凤雏这个级别，有点像菜鸡互啄。在萧晨看来，前几天还犹如战神一般的朱剑桥，如今已经变成了弱鸡。有了黄金品阶的剑后，感觉自己可以跟4级历史武将一战。至于张二狗，没有打算留活口，也就没有兴趣去查看他的信息，反正血量最多不会超过3万，所以他接下来不会活太久。原本胆小谨慎的张二狗
被逼上绝路后已经失心疯了，完全不管萧晨和白玉飞虎的攻击，只是一心想要杀死朱剑桥。可惜他的攻击力实在太低，再加上一主一宠不停的攻击，他的血量飞快的下降着。武功不咋地的张二狗仅仅只坚持了10几秒钟便被击杀了，瞬间就掉落了好几样物品，除了尸体，其他物品统统都被戒指收了进去。戒指里面多出了3样物品：低级生命精华1枚，人物命格1枚，黑铁级菜刀1把。随手服用了低级生命精华，又看了看其他2样物品：龙泉菜刀、黑铁。部位：手部，攻击加20，力量加5，技能踢骨，要求厨师专用，还爆出了一把生活用品，不错，收了。这个可以给以后的高级厨师。张二狗，命格，职业高级土匪武将，牛头山寨大当家，高级厨师。说明可与高级武将融合，有几率进阶为4级新增历史武将。这可是好东西。他看了看朱剑桥，嘴巴一翘，随手扔了过去。接着，这东西可以说是 NPC 武将死后必爆的东西，而且价格也高。它是用来 NPC 武将晋级的不二法宝，东西虽然好，但是成功几率就不一定了。有人成功，有人失败。他手上没有增加晋级几率的物品，现在就是拼人品的时候了。因为增加晋级几率的物品，低级一些的，比如护灵符，可以让自己的灵台保持清明；高级一些的，如命格提升丹。命格提升丹比高级武将的命格贵多了，此物稀有，正常人都舍不得用。它最起码也是用来将3级新增武将晋级到2级用的，所以一般来将中级晋级到高级，大家会明智的选择护灵符，因为它便宜。不过如今萧晨连护灵符也没有，只能让朱剑桥裸升。至于玩家晋升3级历史武将使用的物品，反而不需要了。那是因为3级历史武将的命格是100%晋级成功的，根本就不需要其他物品辅助。看主公这么随意的样子，朱剑桥还以是什么不起眼的东西。当他看清楚是命格后，立即跪地叩拜道：多谢主公给我这个新生的机会。叮！朱剑桥忠诚度升到100，达到死忠，今后永不背叛。萧晨扶起他道：什么也别说了，快点用了它吧，我给你护法。是主公。第84章失落之国乌孙国。朱剑桥把命格拍进自己的天灵盖内，便开始盘腿打坐。此时的朱剑桥颅顶氤氲缭绕，一股股白气从头顶冒出。这个时候是他最虚弱的阶段，萧晨便让众人将他包围起来，不受外界打扰。潘大龙在半路上遇见了那些前来救援的土匪，装作惊慌失措的样子道：不好了，大当家被包围了，你们快去救他。啊，那大当家现在怎么样了？不清楚，大当家让我上山找你们，你们快去。我们中途遇上了赏金猎人，去迟了他就危险了。哦，快，我们快去。潘大龙看着他们乱哄哄地冲下了山，他自己却反其道而行之。这么多人下山，如今山寨里应该空无一人才对，悠哉悠哉地带着那10来位兄弟朝着牛头山寨而去。潘大龙这次之所以能够成功施展调虎离山，一是因为2人的品阶一样，要是比他品阶高，基本上就没有成功的可能。另外很重要的一点是张二狗起了贪念，要是他无欲无求，这次也没成功的可能。大当家，大当家！土匪们边跑边呼唤着张二狗，可当他们看到张二狗的尸体时，所有人崩溃了。什么？大当家死了？大当家死了，我们可怎么办啊？兄弟们，我们跟他们拼了！此话一出，众人默然，没人愿意跟他一起上，一个个战战兢兢地站在原地。萧晨站立在最前方，对峙而立，大声道：张二狗已经伏诛，你们要是投降，我可以收了你们；要是你们不知好歹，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你们或许还想着要逃回山寨，不过我劝你们还是死了这条心吧。你们刚刚是不是碰到野狼寨的3当家了？很遗憾地告诉你们，他就是我派去的人，现在你们的山寨已经被他拿下了。萧晨的一连番连珠炮下来，土匪们面面相觑，他们没想到这一切都是阴谋。等明白了原委，土匪们便没有任何的犹豫。咣当，咣当，咣当，手中武器尽数掉落在地上，一个个服的举手投降。如今他们已经没得选了，除了投降就是死。土匪没人会因为大当家的死而去跟对方拼命，这没任何的意义。叮！您俘虏了120名初级土匪兵，获得双倍积分2400。好，识时务者为俊杰。你们都起来吧，在这里稍等一下。众人便无声地站在一旁，而萧晨要等着朱剑桥进阶，因为任何的风吹草动都可能让他失败。此时的朱剑桥脸色非常红润，像是在开水里被煮熟的龙虾，身上各处同样通红。萧晨看他的样子，表情狰狞。此时的他在极度地忍受着煎熬，能不能挺过去，
只能靠他自己了。要是成功了，那就万事大吉；要是失败，也一样是天意。众人一直等了1个时辰，朱剑桥的脸色才渐渐的褪去。当他睁开眼睛时，脸上的喜悦之情已经完全掩盖不住。他起身再次对萧晨施以一礼，道：“多谢主公，主公之情如同再造，我必将为主公鞠躬尽瘁死而后已。”哈哈，起来吧，看样子你是成功了。是的，主公，我已经成为4级武将了。萧晨再一看他的人物信息，果然属性大变样。人物朱剑桥，等阶等级4级新增历史人物30级，官职前野狼寨2当家，称号无，爵位无，维度属性统帅60，武力60，智力26，政治20，魅力12，军事属性统兵69，单挑57，谋略13，治军46，后勤40，协调20。消耗属性血量30万30万，耐力300-300，体力300-300，力量50%，饥饿度80-100。技能灵蛇吐信，特殊属性提高部队士气30%。装备雪花枪，坐骑无，兵种无，综合实力评价507，忠诚度死忠。不错，没有白费了这颗命格，这样一来自己手里就有2位4级武将了，那领地内的安全就更有保障了。爹，您亲自培养了1位4级武将，你领地内的防卫力量增加，村民安全感上升，附属领地额外加1。大家随我上山。寨主，好事，大好事啊！一众人等刚刚来到牛头寨门口，潘大龙大声呼喊了起来。哦，什么好事？萧晨好奇地问道。寨主，我刚刚在山寨里找了一圈，发现里面有一处奇怪的地方，快去看看。好，头前带路。跟随着潘大龙一路进到山寨里面，还别说，这里跟野狼寨的内部差别太大了。萧晨原本以为这里是天然形成的，但是看过之后觉得这个可能不大，此地应该是某个大人物特地开凿的，可以说处处全是人工的痕迹。这里的建筑虽然不是一块块砖石堆砌的，但是他们可全是将整个巨石凿空了内附精雕细琢而成的，而且所有的建筑又是在一块巨大的岩体上开凿出来的，这技术绝对达到了鬼斧神工的地步。继续深入，有一条非常幽暗的羊肠小道，道路狭长，却还一直在延伸着。二人直到走到了一间小房子内，光线却越加的昏暗，萧晨打着火把才看清里面的情况。只见地上有一个巨大的五芒星纹理的图案，5个角上各有一个凹槽，应该是放能量石的。中间一条条的能量线已经暗淡，要是萧晨没有猜错的话，这应该是一个传送阵的裸阵。至于是什么等级的传送阵，他就不清楚了。这到底是什么人留下来的？这些人在这里建立传送阵是为了什么？为什么后世都没有听说过这个传送阵？难道这里就没人发现吗？还是有人一直隐瞒着？一连串的问号萦绕在萧晨的心头，他好奇地站到五芒星中间看看会不会发生什么。遗憾的是，任他以何种姿势站着，五芒星没有任何反应。就在他失望的迈不出来时，一阵系统声音响起：叮！您发现失落的传送阵，此传送阵为失落之国乌孙国的传送阵。乌孙国？他满脑子都是问号，赶紧切换出去查了一下。乌孙国是由一个叫乌孙的游牧民族在西域建立的行国。乌孙国在天山北麓，地域最广时占有整个伊犁河流域和西天山的草地，停仗在伊塞克湖南岸不远的赤古城。在《新疆图志·建制志》说，汉魏乌兹离与乌孙东晋，也就是说乌孙国此时应该还是存在的，而且还和大汉有交集。第85章五行能量石。萧晨就地思索，这应该对他只有好处没有坏处。既然是失落之国，那就是没有玩家的国度，这想想就兴奋。只要开通了这个传送阵，那他的战马就有了着落，而里面的土地，那是不是也归他所有？想着想着，萧晨失心疯了一般，不自觉地笑了出来。突然间他想到了好友列表里的独占天下，他前世不就是有很多骑兵吗？徐州虽然也出少量的战马，但是那可都是官家所有的，私人的牧场根本就没听说过。而他所获得的战马，难道前世这传送阵是被他给得到了？越想越有这个可能。萧晨心中为他默哀，自己的到来让很多人失去了他们原有的机会。只听系统继续播报着声音：叮，请为乌孙国的传送阵放入五行能量石。传送阵有了能量石后会立即开通传送，请玩家尽快找到能量石。如果不能在规定的时间内找到，传送阵将会对外开放。啥？还有这样的要求？系统说到这里就没有了动静，搞得萧晨心里忐忑不安。好歹也说一下具体的规定时间吧。
至于能量石，则是一点提示都没有。如果是现在的玩家来找，那一定会抓瞎。但是萧晨知道这些东西都掌握在朝廷手中，可知道归知道，这东西一直是属于朝廷管辖的。偶尔交易市场上会出现一块能量石，这些能量石有人偶然间挖到的，还有一些是偷偷从朝廷控制的矿脉上偷出来的。前世它的价格10金币一枚，属于奢侈品之列，对于现在萧晨来说还能接受。不过这并不意味着他就能买得到，原因嘛很简单，现在玩家等级还太低，去高级矿区挖矿简直就是痴人说梦。如今除了去交易中心求购之外，没有其他途径，运气好的话10天半个月能够收到1、2枚。这个问题先放一边，这次的最大功臣无疑就是眼前的潘大龙。萧晨拍着他的肩膀道：这次你的功劳最大，说吧，要什么奖励？虽然你暂时还不是我的手下，可我一直将你当成手下来看待，你尽管说，我能做到的都满足你。其实我也没什么要求，债主能不能让我成为这个寨子的寨主？他的话让萧晨感到了不舒服，没明白对方是什么意思，难道是要将这个寨子要走吗？看萧晨误会了，潘大龙赶紧说道：寨主，我是说我想帮你守着这个牛头山寨，只需要让兄弟们坚守不出，这里没人可以攻得进来。这么说，萧晨知道自己误会了，便点了点头。确实这里山路狭窄，城高墙厚，易守难攻，只要能保证食物，小股部队根本奈何不了。而且这里需要的是高智，而不是低智高武的人守着，要是让朱剑桥守，反而更不保险。好，辛苦你了，还想着帮我守着牛头山寨，那这些刚刚投降的土匪就交给你了，管好他们。我先去把山寨纳入到我的领地中来。好的，寨主，你放心，我一定会将寨子打理好的。萧晨倒是不担心他对牛头山寨有什么企图，他对野狼寨都没有兴趣，就更别说这里了。不过他有些好奇，问道：你怎么会想到待在这里？野狼寨不是待得好好的吗？寨主，你打下这里肯定是需要有人来守着的，这里比野狼寨容易防守，像我这种没有勇武的人不适合那里，所以我就毛遂自荐了。好，还是你想的周到，交给你，我放心。在萧晨眼里，这里可比野狼寨重要多了，自己将来的骑兵可全都要靠他了。叮，牛头山寨已成为您的附属村，你的附属村还有一个位置，请再接再厉，继续增加。系统播报完后，萧晨看了一眼牛头山寨里的设施，除了传送阵，其他都是常规的建筑，只是建筑材料有些特殊，但是游戏里并不会有什么加成，依然看作是普通的建筑。山寨里土匪还有120人，至于食物，他们倒是不用愁，仓库多的是。让萧晨更高兴的是，仓库里竟然还躺着10金币。哈哈，发财了发财了！顿时大喜，小小的发了一笔，一点不剩全拿走了。萧晨下山了，这次没有带上任何人，他只是去枫叶镇交代任务。去镇上没必要带这么多人，何况还要从镇上回村，带他们也是累赘。他只是吩咐朱剑桥带着黑山刀盾兵们先回村，萧晨便安心开始赶路。张二狗的尸体早已消失，他也不需要拿尸体，那张通缉画像上已经有了2个红色的大字：已死。枫叶镇包子铺前，来，看看了，上好的馍馍，又白又胖了。一位小哥正盯着性感美女的大胸脯，口水差点就挂在山峰之上。性感美女不耐烦的道：人家卖馍馍，你盯着我看干什么？大奶奶，哦不，小姐姐，我只是好奇，为什么你不穿衣服？难道新手村没捡到衣服？切，小屁孩，什么也不懂。我这么好的身材还需要穿衣服吗？再说了，我脚脖子上不是系了一条红丝带吗？哦，那你好歹把裤子穿上吧，大冬天的看着怪冷的。看什么看？再看挖了你的眼睛。性感女人眼神恶毒，恶狠狠地说道，她不想白白便宜了穷屌丝。路上没穿衣服的玩家不止她一个，大家都快习以为常了。只有身材超好的女玩家才会引起玩家们狂热的眼神。今天镇上又热闹了很多，玩家们和 NPC 们很明显多了很多。萧晨来到了镇上，感受到了大不同。径直来到镇长行政处门口，这里好多人排队等着被镇长接见。他将通缉画像交给了守卫，那守卫二话不说，带着他就往里走。我操，这是拿什么贿赂守卫？我刚刚看到那纸上有画像，莫非他拿的是一张字画？老兄，还是你眼尖，你分析的很有道理。不过我们怎么弄得到这些呢？人群中一人立即说道：一看你就是新人，你去交易中心那里，里面多的是字画文玩古董。啊，老兄，那你为什么不去买啊？废话，我要是买得起，还用来这里等吗？啊，要多少钱啊？不贵的话，我也去买。不贵，那些东西最少都要1个金币。你说贵不贵？啊，那倒还真不贵，就是没有金币。
操！小心装逼被雷劈！就在众人熙熙攘攘时，萧晨已经来到镇长跟前，守卫将那张通缉画像交给了镇长。镇长严肃的脸上立即就笑开了花。第86章，镇长的心思。不错不错，年轻人，太有前途了。没想到这么快就完成了任务。叮，您获得黄金之乱积分2500点。官网上已经公布了的游戏积分计算方式：老弱病残黄金兵为1点积分，普通黄金兵为2积分，初级黄金兵为10积分，中级黄金兵为50积分，黄金力士为250积分，高级武将为1250积分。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实力不同，积分也不同。至于黄巾军的历史武将的积分，游戏没有公布出来。在游戏公司看来，玩家们想要杀历史武将是不可能的，也就没有必要公布。如果有人真的杀了，那直接系统给全服播报好了。萧晨来这里可不仅仅只是为了获得这点积分的。他展颜微笑，神秘兮兮的道：“镇长大人，我这次还拿下了牛头山寨。”什么？这下镇长不淡定了。原本他都不看好此人可以完成任务，不是说那张二狗有多厉害，而是对方依托那乌龟壳，自己根本就奈何不了，更别说新人类。你不会是哄我开心的吧？镇长眼看着就要发飙。萧晨为了证明自己说的是真的，亮出了牛头山寨的信息。这下镇长傻眼了。我勒个乖乖，你真的拿下牛头山寨了呀？厉害啊，年轻人！这次要是不奖励你，都有些说不过去了。看见此人真的拿下了，而且山寨还是中级时，镇长坐不住了。说说吧，你想要什么？啊？萧晨对于这样的回答有些受宠若惊，忐忑的道：“镇长大人，我要什么能都给吗？”哈哈哈哈，当然不能。我操！那你说个今儿啊？萧晨白高兴了一场。年轻人，根据朝廷规矩，你依然会获得夺寨的积分奖励，而且还是双倍哦。另外，我打算奖励你一张建筑图纸，这对你可有非常大的好处。镇长神秘一笑：“啊，这可太好了！镇长大人，图纸是我自己选的，还是您指定给的？对于夺寨积分是在意料之中的，至于奖励，就算是意外之喜了。”镇长此时心情很好，笑道：“你自己看着选吧。”于是列出了几张图纸供萧晨选择：1级军营图纸、1级码头图纸、1级箭塔。萧晨一看，还用得着选择吗？肯定选码头了。军营有了，箭塔不需要。村里可还有一门超级投石车呢，要箭塔何用？这码头图纸可是晋级高级小村的必要条件之一，必须拿下。镇长大人，我选1级码头图纸。好的，收好了。叮，您获得黄金之乱积分20万点，额外奖励1级码头图纸1张。多谢镇长大人。萧晨笑呵呵地收下了物品，再看看自己205020积分，转身美滋滋的就要走，却又被镇长叫住了。小伙子，你得了好处就想走啊？这镇长难道还有额外的任务不成？赶紧停住了脚步，问道：“啊，镇长你还有事？听说前阵子镇子上闹得沸沸扬扬的周家那档子事跟你有关？”确实是跟我有关系，没想到镇长大人消息很灵通啊。萧晨赶紧承认。那周家的人是不是都跟你走了？萧晨再次点头。周牧还要在你那里待多久啊？啊，镇长大人，您的意思是？萧晨不知道他这么问是何意。他可是镇上的镇卫，不能长时间不在岗位上的，要不然我就要报告县里任命新的镇卫了。萧晨恍然，赶紧道：“您是说这事啊？很快的，我这次回去就让他回来。我这不是为了去剿匪吗？让他等我回来。”萧晨的语气分明就是在说：“我可是一心为了你，留他几天怎么了？”镇长也不恼怒，依然笑道：“行，你尽快让他回来就成。”萧晨有些不放心的问道：“镇长大人，那周木生现在怎么样了？”他还能怎么样？没有了周牧的这层关系，他的那些狐朋狗友基本上已经被我抓完了。镇长不屑地说道：“我是说他没想着报复周家吧？”报复？不可能的，他现在已经成了没爪牙的老虎，还能威胁得了谁？他的生意也大不如前了。我生平最恨这种忘恩负义的人了。周家可以说对他不薄，甚至把他当成家人，他竟然下毒要害人。这种人神共愤的事情，我廖昌见一个杀一个。要不是周家没有追究此事，他早就成了孤魂野鬼。你放心，只要有我在，他就腾不出手来想其他事情。我要想办法弄死他。没想到镇长对这个周木生怨念这么深，一直滔滔不绝诉说着对这忘恩负义之人的不满。还别说在汉朝讲究长幼有序，等级森严，尊卑分明，他这样的行为简直就是大逆不道。别说在汉朝，在当今社会也如此，简直就不是人。萧晨拱手道：“多谢镇长大人能为周家出头，周家实在是太过仁慈。要是我想必也会和大人一样，
对这样的人一定杀而后快。哈哈哈哈！没想到小友性格还和我一样。镇长不知不觉对萧晨的称呼也变了。不知道小友能不能帮我一个忙？镇长大人这是何意？萧晨知道这是有任务来了，不过他期待中还是有一些担心，自己的事情太多，不知道能不能忙得过来。哦，不是什么大事，我想问一下小友的村子安全性如何？安全性肯定是没问题的，我敢说就算县城被攻下来了，我那里都没事。萧晨说这话当然是有依据的，他的村子就一个进出口，只要把守好了，谁也进不来。镇长顿时大喜，道：那可太好了，如今我预感到太平道的黄巾军很快就会打我们枫叶镇的主意，我怕我们守不住，我死了没关系，但是我的家人必须活着，所以我想着是不是让他们去你那里暂避一下。我以为多大的事情呢？镇长大人你放心，尽管让你的家人过来，只要我没事，就保证他们一根头发丝都不会掉。这种顺手而为的事情萧晨最喜欢了，不可能会推脱。那好，我这就让他们准备行李，跟你去。萧晨带着坐在马车里的镇长家眷，转头对镇长摆摆手，此时他的戒指中多了一枚木属性能量石，这是刚刚从镇长那里得到的，为了表达感谢又让他选择物品，萧晨没有任何犹豫，第一时间选择了能量石。这可是镇长攒了很久才得到的，这次倒好便宜了萧晨。至于镇长为什么会有，那还不是因为镇上有传送阵的原因吗？第87章力战变异洞穴鬼豹。大家旅途劳累，不过很快就能到了。看到前面那个山了吗？我们只要穿过去就到了。萧晨一路上为了不让这些人太无聊，不断地跟他们讲着关于自己村子的事情。不过女人们对萧晨犹如看见了臭虫一般，唯恐避之不及。倒是那几位公子对萧晨嘴里的荣耀村产生了浓厚的兴趣。荣耀村就在眼前，一个个拉下帘子，好奇地打量着前方。哇，好美的山啊！姐姐，你看那山就像一根横躺着的大戒尺。小弟，你是不是被先生打出阴影了？姐姐打趣着说道。此时管家却看见了前方有人。少爷，你看前面还有人在练武呢。啊，我也要去练武。胡闹，不准去！镇长公子被母亲严厉的斥喝声给骂得没有了言语。练武？萧晨很疑惑，自己没让人在村外练武啊。便打眼望去，只见前方有3个模糊的影子在不停地变换着身形。难道是有强者来投靠，被周牧给拦住了？不会啊，周牧不是会像朱剑桥这么无脑，他应该会问清楚才对的。萧晨下意识感觉到不好，立即驱虎前去探查。白玉飞虎飞快跑去，越走越心寒，越走越心惊。路上歪七八扭的流民倒了一地，他们的死状极其的凄惨，零零散散的残肢断臂时不时就能看见。一路走一路祈祷，希望自己的领地内的村民没有事。不过让他心寒的事情还是发生了，自己的黑山刀盾兵们全都躺在路边，看情况伤势都很重，不过好在有盔甲在身，他们的四肢都还健全的，只是已经失去了战斗力。萧晨快步上去，焦急地问道：这是怎么回事？豹子，巨大的豹子！一位士兵挣扎地想要起来，但被萧晨按住了，随手拿出了一些丹药发给他们，先保住性命最重要。豹子？什么豹子？萧晨不解，继续往前，很快看见前方到底是什么情况。一只足足有2人粗壮身躯的大豹子，修长的体型更是夸张，可见这家伙有多么的大。豹子全身泛着暗金色光泽，一看就是黄金级别的怪兽，正跟周牧和朱剑桥打得火热，2人的血条都已经不多了。不过那豹子也没好到哪里去。萧晨赶紧查他的信息：变异洞穴鬼豹，等级类型领地守护兽，品阶变异黄金，资质基础属性，消耗属性，技能介绍：误食了某种奇异果实，导致了身体产生了变异，让它多出了某种特殊技能。原名洞穴豹，因常年住在山洞中而得名。他们每当怀孕时，就会重新寻找一个较大的洞穴进行产子。几乎所有的信息都看不出来，但好在介绍可以看得见。萧晨已经大概明白，这变异洞穴鬼豹已经怀孕，而且应该快生产了。这个就好办了，那就不要怪自己残忍。萧晨的到来让变异洞穴鬼豹表现得更为暴躁，当即舍弃2人，朝着萧晨而来。可能是因为感觉对方是个软柿子，好捏。白玉飞虎哪里会让他接近主人？不等萧晨下令，猛蹬后腿飞扑而去。只是悲催的他刚跟变异洞穴鬼豹接触，就被对方给撞得倒飞回来。嘤！白玉飞虎凄惨地夹着尾巴跑到萧晨身边。如今黑铁级的品阶确实不能在这一层次的战斗中立足。白玉飞虎不愧是传说级潜力的宠物，吃亏后当场就怂了，非常的识时务。萧晨让他躲远点，免得再次遭罪。此时变异洞穴鬼豹没有停顿，加足马力猛冲而来。好！看见母豹脸上无比愤怒，但更多的则是痛楚。
萧晨知道现在变异洞穴鬼豹应该是忍着蝉子的剧痛在勉力支撑，如今他会对任何一个在他看来有危险的敌人下手。现在虽然有青面狼牙剑的加持，已经勉强可以跟黄金级的怪兽战斗，但是对方可是变异级别的，那可不是黄金等阶怪兽可以比拟的，其中的差距就像是同级别的新增历史武将和历史武将的区别。而如今或许是因为母豹身怀6甲，才让这2位4级武将跟他斗了一个旗鼓相当。要是在母豹巅峰状态的话，他们2个要是没有意外的话，已经出意外了。说时迟那时快，就在一瞬间，变异洞穴鬼豹就已经来到眼前。眼看着那犹如火车头般的身躯想要撞死自己，此刻想要凭着身法躲避已是不可能。萧晨真实的属性实力仅仅只相当于白玉飞虎这个等阶，变异洞穴鬼豹是变异黄金级的存在，双方实力相差太过悬殊，他根本就没有办法凭着自己10年的游戏经验躲掉这次攻击。没办法，瞬移！变异洞穴鬼豹还以为自己眼花，眼前这个人类突然之间就消失不见，当即就冲过头去。当他挺稳身子，转身才发现敌人已在他的100米之外。母豹可不会产生自我怀疑的想法，一个字：吼！干死他！100米对他来说也就只是眨眼的时间。萧晨赶紧提前开启大地护盾，轰！一撞之下，大地护盾瞬间碎裂。不过有这点时间足矣，萧晨未得就是施展剑网诀。就在母豹再次攻击来时，萧晨的身前铺开了一张金黄色的大网，当当当，剑网被打得当当作响。而此时周木2人也已前来，萧晨赶紧说道：“别管我，你们踢他肚子。”随着2人的踢打，萧晨察觉到母豹极端痛苦，再一瞟他身下的血迹，心想着母豹能坚持到现在也真是奇迹，可口中却大喊道：“他的菊花流血了，快继续打！”母豹实在是坚持不，他已经开始分娩了。而刚刚之所以不让他们用武器，而是用脚踢，正是为了保住他腹内的宝宝。以变异洞穴鬼豹的身体素质，踢打他可能就跟轻轻的拍打他差不多。如今可是非常时期，任何打击都会让他加快生产。母豹的处境不好，萧晨的处境一样不妙。他这次总算感觉到剑网的极限在哪里。看着剑网若隐若现的样子，他知道不用几下剑网就要破碎了。快使劲踢他，我快坚持不住了！萧晨焦急地大喊着。2人已经尽力，可母豹还在坚持着攻击萧晨。哗啦啦，终归剑网还是碎了，而那母豹的血盆大口也已经咬来。危险！萧晨自知这次是逃不过复活的命运。第88章领地守护兽负15000。就在萧晨要被秒杀的当口，一道身影出现在了萧晨面前。幸好白玉飞虎反应够快，替他挡住了致命一击。母豹还想攻击萧晨时，周木和朱剑桥2人已经护在了萧晨的面前。见自己没有机会了，母豹悲嚎一声，整个身体开始渐渐变得虚无。主公，他这是怎么了？应该是某种技能，看看他接下去会怎么做。大家小心些。萧晨吩咐2人不要轻举妄动，并一直保持着戒备的状态。可接下来让3人错愕的是，变异洞穴鬼豹就像是从来没有出现过一般，消失了。3人戒备了一炷香的时间，依然不见任何动静。朱剑桥弱弱的说道：“主公，这大豹子是不是走了呀？”“应该走了，不过他肯定走不远的。我们去山洞内看看。”他知道他肯定忍受不住要生了，而唯一的去处就是自己村口的山洞内。虽然这么说，但是萧晨还是非常的小心谨慎，对方可是有秒杀他的能力，一点马虎都不敢有。2人挡在萧晨前面，而满血后的白玉飞虎则是紧跟在身后，亦步亦趋地跟着2人慢慢前行，渐渐靠近山洞。原本是他们的山洞，此时却不得不异常小心。平日里山洞光线不是很足，但穿过去倒是没问题，可今天是要找变异洞穴鬼豹，这点光线就显得颇为吃力。大豹子既然是专门生活在洞穴里的，那想必会飞檐走壁，所以3人皆是打着火把照着洞内的岩壁。火把将洞内照的倒是很光亮，不过依然没有看见变异洞穴鬼豹的身影。一直朝着内部深入，3人全都抬头看着岩壁之上。就在3人来到山洞的中段时，萧晨一趔趄，差点摔倒。哎呀，主公，这里怎么会有石头？3人仔细一看，原来地上有一堆刚刚掉落的新鲜碎石。这些石头很显然是才被开采下来的，因为石头上面带着的泥土还是湿的，肯定是那只大豹子挖的。把火把举高点，看看上面有什么异常。3人举高了火把，朱剑桥大声喊道：“主公，我看见了，你看上面那个黑黑的洞洞。”萧晨额头满是黑丝，内心暗骂这个淫贼怎么可以说这种话。看见了，那里肯定就是他的藏身之所了。现在我们怎么爬上去？我估计都有我们3人高。主公，要不我们叠罗汉吧？萧晨再次冷汗连连，朱剑桥又说出了不合时宜的话：“叠你妹啊！特么的就知道叠罗汉，这叫踩背。”
朱剑桥委屈地说道：“主公，才辈比叠罗汉好像没好多少吧？”周牧这个老夫子教出来的正人君子已经听不下去了，说道：“朱剑桥，你靠在墙上站好，脸朝里，屁股朝外。”嘎！惊得萧晨眼角膜差点就要脱落。这个闷屁虫平时不说话，一开口就要震撼天地啊！没想到朱剑桥非常的配合，双手张开紧抓岩壁，还把屁股撅起来，说道：“是这样吗？”萧晨听不下去了，一脚踹在朱剑桥的屁股上，吼道：“你们特么给我正经点！我们是来找变异洞穴鬼报的，不是让你来卖屁股的。”朱剑桥此时眼眶都红了，委屈的道：“主公，这样你们踩在我的肩膀上，我才能支撑得住啊！”啊，这样啊，那不好意思哦，错怪你了。萧晨见自己想歪了，赶紧道歉。不过也不全怪他，是那朱剑桥的姿势太过风骚，不由得他不想歪。不过此时周牧手拿一根火把，2、3下就爬上了朱剑桥的身体，站在了他的肩膀上。主公，你快点上去，看这高度，只要一个人就够了。萧晨抬头看去，大概丈量了一下，确实只要他站在周牧的肩膀上，就足以能看清洞内的情况。他后腿数步，双腿猛蹬地面，几步加速后，飞快地攀到了周牧的背上。这点高度对于在游戏里的他来说完全没有难度。等他站好后，那洞口刚刚就在他的肩膀处，举起火把朝着洞口一照，一个极度虚弱的身体正护住几只幼崽，愤怒地看着萧晨。果然，他跑到洞里产子来了，而且已经都生下来了。此时变异洞穴鬼豹一动也动不了，看情况已经精疲力竭了。这一刻母爱的伟大体现得淋漓尽致。萧晨情不自禁地露出了怜悯之色，他担心母豹就这样挂掉。要是此刻这只母豹死了，那他的幼崽恐怕也活不了了。可能是母豹感受到了他此刻柔软的内心，嘴里发出了哀嚎声。呜！萧晨也不管他能不能听得懂，对着变异洞穴鬼豹说道：“臣服我，我可以让你和你的孩子都活得好好的，我保证。”呜呜呜！对方好像在回应他。叮！如果你能保证你的承诺，变异洞穴鬼豹就向你臣服，我发誓我一定会好好照顾他们的。叮！领地守护兽变异洞穴鬼豹向你臣服。看来此兽颇通人性，萧晨美滋滋地查看起了他的信息。宠物变异洞穴鬼豹，等级60，经验值3524750万，类型领地守护兽，品阶变异黄金，资质5，基础属性攻击力360，防御力240，攻速0.35秒每次，闪避0.35秒每次，消耗属性血量78019.2万，耐力1320，体力0320，力量1320，饥饿度1%，阴阳阴，技能影子虚无，全身石化，同体冲击，撕裂。介绍：误食了某种奇异果实，导致了身体产生了变异，让他多出了特殊技能。原名洞穴豹，因常年住在山洞中而得名。它们每当怀孕时，就会重新寻找一个较大的洞穴进行产子。忠诚70。此时的他已经接近死亡，萧晨双管齐下，拿出丹药和小野鹿开始投喂，这才保住了变异洞穴鬼豹的一条命。不过他成为领地守护兽后，也不用怕死亡了，死亡的代价无非就是复活需等1天时间，等级掉1级。这里要说一下，宠物和野兽的攻防属性是脱离于人类范畴的，跟人类是2个定义的。野兽没有了维度属性，而历史武将没有了基础属性，历史武将的强弱看综合战力。黄金级野兽战力相当于4级历史武将，以此类推。第89章，为诸葛龟保媒。萧晨这才爬进了洞窟里，来到母豹身边，抚摸着母豹的大脑袋。此时的他没有了刚才的暴力，有的只是满脸的母爱，亲密地舔着萧晨。萧晨舒服地长吸了一口气，好在他没用藏在舌头下的倒刺来舔，要不然恐怕已经出人命了。探头看了一下刚生的幼崽，足足有5只。此时的幼崽全身长满灰黑相间的毛发，它们摆动着无力的四肢，挣扎朝着一个方向爬去。还没睁眼的小家伙一个个本能地寻找到泛着奶香的腹部，一点点艰难地靠近。当他们终于钻到母亲的怀里时，小脑袋使劲摇摆着身体，像是要挤开身边的竞争者，拼命地吮吸着乳汁，那焦急的样子极为可爱。一时间，萧晨想到了自己小时候养的中华田园犬，呆头呆脑的样子让人忍俊不禁。更让萧晨欣喜的是，这些可全都是宝贝啊！洞穴鬼豹幼崽，白板。介绍：成年后可见属性，领地专属宠物，品阶上限白银。领主专属宠物就是只能给自己领地内的玩家或者 NPC 当宠物。萧晨还想再待一会儿，听见急性子的朱剑桥喊话了：“主公怎么样了？那大豹子死了没有？”萧晨拍了拍母豹，道：“以后
你就在这个洞里守着吧。除了村子里的人，其他陌生人一律别让他们进来。母豹极通人性，立即便明白点头。萧晨这才跟朱剑桥道：没事，我已经收服他了。你们是怎么跟他打起来的？说完就直接以一个潇洒的姿势跳了下来。主公让周牧跟你说吧，我带兵过来的时候，周牧已经跟他在打了。周牧这才开口道：主公，这大豹子是一路杀到洞口这边的，我看见这怪兽就要杀进来了，便和他打了起来，没想到这么厉害，差点就死了。好在朱剑桥及时赶到。萧晨大概了解了情况，说道：他是想要占据这个山洞用来产子。周牧恍然道：原来他是需要一个生产的地方啊，怪不得呢。这时朱剑桥也突然想起来什么，说道：主公，我知道了，那暗中盯着我们的原来就是这只大豹子。萧晨听他这么一说，心中一松，这下不用怀疑是黄巾军窥探自己的领地了。他忙问道：老村长牛根生呢？他还好吧？回主公，我第一时间就让他跑回村子了，他没事。那就好，走吧，我们进村。对了，周牧，枫叶镇镇长说了，让你早点回去，你回去跟你父亲告别一下吧。是，主公。周牧回村去了。萧晨和朱剑桥回到自己的燕山刀盾兵处，一番清点下来后，兵力损失了10人，剩下来的人也全都不好受，需要好好的回村休养。收回阵亡兄弟的装备，萧晨回村又让10位农民转职补齐100人。有了领地守护兽后，接下去他让朱剑桥去野狼寨负责日常事宜，让牛根生继续来洞口收人，而周牧也可以安心回枫叶镇。特意让白玉飞虎留下来去陪母豹，顺便增加感情，说不定以后可以生出虎豹兽。转头来到了诸葛龟家，只要他在村子里，就是每天必来的行程。是村长啊，你又来了，这次是不是给我带好消息来了？帮我买的那3本书买到了吗？萧晨尴尬的道：还没呢，大家都把书藏起来，很少人拿出来卖。你给我一点时间，我一定会帮你带来的。行吧，那村长你快去吧。眼看着诸葛龟要下逐客令，萧晨还有话说，并没有理会，道：诸葛兄，你这什么急啊？咱再聊一下。你一个人带着2个孩子，难道不觉得辛苦吗？诸葛龟苦笑道：他们母亲过世了，难道我还能撂挑子不干吗？村长，你这是话里有话，不妨直说吧。哈，诸葛兄真是心如明镜。是这样的，我是想着你要不就再娶一位夫人，这样他们2兄弟就有人照顾了。这亡妻才刚故去，村长跟我说这个有些不合适吧？诸葛兄，我还不是为你的身体担心吗？要是你操劳过度，那现在兄弟2人不是成了无父无母的孩子了？诸葛兄，你可别怪我说话直，我是在担心你啊。这话说的合情合理，诸葛龟对这话倒是没有任何不悦。村长这也是担心他，他能理解。萧晨之所以为他做媒，确实想要让诸葛龟多活几年，另外是想他再为诸葛亮添个弟弟诸葛均。诸葛亮3岁死了母亲，诸葛均说是同母弟，但是诸葛均的出生年龄不详，而诸葛亮的母亲一直有病，再生下比诸葛亮小的弟弟有些不现实，除非是难产而死，但我没找到死因，所以我才想为诸葛龟续弦，之后再生诸葛均，这仅仅只是我的猜测。另外，因为是同父异母的缘故，诸葛均远不如2位哥哥有能力。根据遗传学上讲，母亲不够优秀，儿子优秀的概率就小很多。至于他们的2个姐姐就不写了，如有不同意，见请保留。唉，都怪我的身子不争气，将来一定会连累2个孩子的。我也想有人能够好好的照顾好他们，可是我这样太对不起王妻。萧晨见他有所松动，继续道：诸葛兄，2兄弟可以等，但是你的身体等不起啊。我觉得还是尽快让你成亲吧。诸葛兄，什么也别说了，你先在村子里转转，有合适的跟我说。我这个村长当证婚人，要是你看不上村里的这些女人，我再去其他地方为你找找。那就这样说定了，我先不打扰你休息了。萧晨不由他拒绝，直接退出了房门。诸葛龟娶妻一事不由他做主，也不急于一时，只要他想通了，随时可以。只是萧晨也不确定对方能不能从这段婚姻中走出来。村子里不用他去操心什么，打算出门一趟。等到萧晨出发，召回白玉飞虎，踏上了去枫叶镇的道路。第90章，极品美女夏千雪，极品美女李牧。路上没事，萧晨看一眼被自己关闭的陌生人消息，好友列表里冷冷清清，就连猥琐胖也没有给自己消息。此时一位美女在公司里正好完成了手头的任务，她叫夏千雪，总算测试完成了。可惜大乔现在已经被秘密转移了，不知道被送到哪里去了。夏千雪的工作非常轻松，每天为游戏里的大乔注入情绪，让他有自己的感情、性格，甚至是价值观，直到大乔拥有独立的性格、独立思考的能力、独立的情感为止。这个工作其实早就开始了，但是为了让历史级美女更加的逼真，
没错，就是逼真。游戏公司直到现在才完成测试。闲来无事的他想着要进入游戏玩玩，虽然他是游戏公司里的人，但是一样没有任何特殊待遇。进去玩必须先注册人物，这些天一直为大乔的事情而忙，他自己到现在还没建号。叫什么好呢？花仙子被注册了，夏雨荷也被注册了，烦死了！系统直接根据我的身份证名字注册人物。夏千雪也是一个懒得想名字的人。叮，名字重复过多，您的名字为夏千雪58745854，请问是否同意？不同意。夏千雪想都没想直接否决，对于有精神洁癖的她，完全不能容忍这样的名字。名字还是叫夏千雪，把我身份证号码留在名字里，作为验证身份的信息。好的，请求通过。夏千雪作为公司员工，对于这些小技巧还是知道的，因为全球的玩家实在是太多了，重名者不知凡几。有些人他就是不愿意用其他名字，公司就用他们备留的信息来区分玩家。等他进入游戏后，依然要从新手村开始。夏千雪不急于走出新手村安全区，不断的去认识 NPC 接取任务。很快他就有钱买了条布衣，总算不用遮遮掩掩了。数小时后，身怀巨款的他出了安全区。哥哥，能不能带小妹妹吗？不带，我是女装大佬，不喜欢妹子。哥哥，能不能带小妹妹吗？走开，我最讨厌撒娇的女人了，一点味道都没有。夏千雪的世界观差点就崩塌了。在现实中，她的追求者无数，游戏里竟然没人在意她，甚至是避之而不及。这让她从小养成的傲娇和自信被无情的击碎了，让她大受打击。一路寻来，除了遇到一些变态，就是想打她主意的人，这让她倍感失望，心中犹如吃了半条虫子一般恶心。她恼怒自己，难道就摆脱不了招蜂引蝶的特质吗？叹了一口气，低头看着自己傲然之处，任凭衣服怎么包裹也束缚不住，依然骄傲的不畏风雪的凛冽。又扭头看着自己那挺翘的蜜桃臀，浑圆而又丰厚，绝对是游戏里的大肉盾。一边还在抱怨着游戏里服饰实在谨慎，好无奈啊！老娘好烦恼！在他身边的那些企图不轨的玩家，看美女如此神态，全都看醉了。要不是有系统惩罚在，他们恨不得马上把他就地正法。夏千雪知道自己失态了，立刻加快脚步，甩掉这些人。好久后，好不容易有人收留他，不过这是一个临时抱团取暖的团体。他们不介意收留任何人，为的就是一起杀野怪。俗话说人多力量大，但是这样一来经验也少。夏千雪原本还想早日离开，可照此看来，理想落空了。另外一位跟萧晨有过交集的女生，美少女壮士，她的本名叫李默，富家千金，是荣成创富集团老总唯一的女儿。长相甜美的她，从小更是集万千宠爱于一身，但不爱红装爱武装，爱上了自由搏击。因为从小就有人打她的主意，为了摆脱这些人的纠缠，迫不得已学会了自由搏击，这倒是吓退了不少富家公子。正因如此，他才喜欢上了自由搏击这项运动，从此便一发不可收拾。每天极为自律的他，不是在健身，就是在跟教练练搏击，而他理想的夫婿就是要击败他，弱鸡不配成为他的丈夫。此时正在健身房里展示那完美金刚芭比身材，镜子里的他自信而又彪悍。不错，今天的肱二头肌好像又结实了一些。李小姐，今天我们练器械还是搏击？身边这位是他的教练，也是荣成最好的女教练，曾经作为搏击运动员获奖无数，退役后就被请来做李默的私人教练，从此专门为李默一人服务。今天先不练了，我要去玩游戏了。对方点头，没有劝阻他玩游戏，他知道游戏的作用。李默之所以会玩着地狱世界，也是被游戏广告宣传的同步现实吸引了。他想让自己变得更加的强大，那进游戏就是一个更好的选择。可当他想到游戏后，又情不自禁地想起了一个人。春天到了，万物复苏，又到了动物们交配的季节。李默毕竟快20岁，桃李年华，是时候让人采摘了。这个让他这些年来唯一产生兴趣的男人就是萧晨，可以说是他心中完美的人选。因为萧晨顶着游戏第一人的名头，怎么看都不可能是一个文弱书生。萧晨的形象很符合他的强者观念，这要是被萧晨知道了，肯定会惊掉下巴，他一定会委屈哭诉，我们真的不适合好吗？想到萧晨，李默情不自禁地进到了游戏舱，欢喜地点开好友列表，看着自己看中的人的头像还亮着，欣喜地打开了对话框，美滋滋地开始输入。在吗？骑在虎背上的萧晨此时还想着那位美女大乔，不过对方没有给自己联系方式，也就没办法联系他。不过对方说会联系自己的，想必美女还没有时间吧。萧晨自我安慰起来。滴滴滴，正当他走神时，好友列表有人来消息了。定睛一看，
不是他心心念念的大乔，而是美少女壮士，心中顿时冷汗冒出。不在，不在，讨厌！不要开玩笑了，你明明就在。就在萧晨想要回复时，系统声响了起来。第91章，桃园三结义剧情开启。叮咚，桃园三结义剧情开启，请玩家们尽快前往桌线。此时是加入刘备势力的好机会。系统公告出来的瞬间，三国公共频道就炸开锅了。我去，菜市场三兄弟出来了，兄弟们走起！刘皇叔，我的偶像，我要马上去，可是我的钱不够，谁能支援一点？啊不，我的关羽，我在桌线寻了好几天都没找到任何一人，系统怎么突然就开始剧情了？这不合理啊！楼上的傻叉要是被你收走了，那大家还玩个什么劲？就是，我狗在颍川这么久，连个有用的人才都没发现。美少女壮士此时回复道：你要去哪里？萧晨没有多做思考，立即道：我打算去桌线碰碰运气。哇，你也要去啊？那刚好我也去。那我就不。虽然萧晨的话只说了一半，但是李牧是不会让他说完的，恶狠狠的道：不准说不去，小心淹了你。我去。萧晨憋了半天，还是同意了。没办法，谁叫他想要去碰碰运气？虽然他知道想要得到关张希望渺茫，系统给的选项也是加入他们，而不是得到他们。不过萧晨有前世玩家趟过的浑水，可以避开一些天坑，就算得不到二人，也要从他们身上扣点东西出来。没过一会儿，美少女壮士的信息又来了。我选择了刘备，你在哪里啊？这么快选了呀？我还在路上。你干嘛要选刘备？萧晨对他这个选择颇为不解，哪有人选他的？不过对方的回复更让他意外，因为刘备是他们的老大。行吧，那祝你好运。不多久，萧晨来到枫叶镇，他先是将这几天赚到的钱挂在了交易中心兑换信用币，兑换比例依然还是1比100。这些天玩家们出了新手村打到的铜币稍稍多了一些，算是把兑换比率稳住了。另外他又将牛头山寨得来的10金币挂了上去，开始发布任务。收购5行能量石，各种书籍每样1金，地址徐州琅琊国阳都县枫叶镇，运费自理，收完为止，先来先得。在交易中心里不用吆喝，只要有人卖就会自动交易。他之所以把地址放上去，就是不想付高额的运费，有些商人看到后会顺路过来，或者一些近的买家他们可以游过来。另外他想能不能捡个漏，其实这也不算捡漏，此时就算能成交，实际价格比兑换后还贵10倍，不过还是想要试一试，毕竟这些钱也是白得的。花费了巨额的传送阵费用，萧晨这才到了桌线。系统之所以不免费传送，一是怕人太多桌线待不下，二嘛就是要赚玩家的钱。要知道跨州传送费一人需要1金币，现阶段就是100万，这么多钱没几个人有能力去的了。除了桌线附近的玩家，或者像美少女壮士这些富人们可以来去自由。刚来桌线，系统就开始让他选择。叮，请选择一位：刘备、关羽、张飞。关羽。对于关羽和张飞，萧晨喜欢张飞多一点，原因无非是他更加的直率。不过冷静分析下来，还是选择了关羽。后世被称为武圣的关二爷肯定比张飞要强。萧晨刚被传送过去，就看见一间茅草屋里走出一位身高约莫2米的大汉。快看，卖绿豆的红脸汉出来了，快去问问绿豆汤有卖不？我要加酱油的绿豆汤。我擦，大家还等什么？快拖住他，别让他去见卖草鞋的呀。对，我们千万不要说刘备的名字，免得被他知道了。操！你说的这么大声，怕他听不到吗？萧晨见眼前一身绿帽子绿衣服，那脸色像是小龙虾的外壳，不用煮就已经通红。他之所以认识，是当年在虎牢关前看过关羽的样子。此时的关羽整个人气势非凡，身上的衣服无风自动，猎猎作响的绿衣衫尤为显眼。那丹凤眼环视四周，不怒自威，身后背着一个鼓鼓囊囊的亚麻袋，里面不用想就知道是绿豆。关羽正当想要无视这些人，刚迈出脚步时，差点就一个趔趄。你为何拖着我不让我行动？一位玩家抱着关羽的大腿哭道：关羽兄弟，不要去啊！说，你为何知道我叫关羽？不是我知道，在场的各位都知道你叫关羽。关羽威严的目光看去，众人无不点头。关二爷，你不要走啊！为何？我不走，那何来钱买米？扑通，一只小野鹿掉在了关羽身前。你不用去了，我送你一只又如何？在场的人哪有这个准备，也只有萧晨可以随意丢出来。关羽看了一眼站出来的萧晨，道：这肉总有吃完的一天。不等他说完，又一只小野鹿扔了出来。没有什么事情是一只小野鹿解决不了的，要是有就再来一只。关羽微微一愣，此人有空间物品，看来不是普通人。他没有去拿地上的野鹿，而是看着萧晨道：这位小兄弟，我要出门把绿豆卖了。身后的众人生怕他听不到，
使劲地喊道：“卖给我吧，我买！给我，我要！”关羽却没有理会，一直等着萧晨的回答。萧晨则还在思考要不要答应买下，因为他知道接下去会发生的事情，只要他答应了这次，那么就会有10次、100次，甚至是无数次。前世这件事在论坛上有完整的视频，视频里一位玩家就是答应了之后，便开始没完没了的跟他交易，直到玩家没钱了，他才光荣退出。而接下来其他玩家开始接着买，很快他们就一个接着一个败下阵来，直到最后一个玩家消失，关羽才回屋休息。三兄弟的另2人的画面也差不多，一个是不停的开始卖肉，一个是卖草鞋。而他如今身上才40金币，不知道够不够，但稍作考虑便想通了，就算钱不够，反正最后都会获得奖励。一咬牙，干了！这袋绿豆我买了。好，爽快！此袋绿豆10个铜币。好，定！扣除10铜，您获得绿豆10斤。关羽开始不停地从房间内拿绿豆，无一例外，萧晨照单全收。第92章，李默的专属兵种白耳兵。喂！看着关羽不停地进进出出，玩家们就在一旁看热闹，反正有人帮他们拦着关羽，又不用出钱，何乐而不为？交易到第10次时，玩家们担心地说道：“大兄弟，你钱够吗？”第100次，玩家们开始为自己担忧了：“兄弟，给我们留点吧。”第1000次，玩家们烦躁了：“我说你有完没完啊？好歹也给我留点汤啊！”结束完1000次交易后，关羽没有再去屋内拿绿豆，不断进出屋子的结果是他的脸更红了。萧晨问道：“继续啊？”“我还买。”哪知关羽气道：“你想累死我呀？让我歇息一会儿。”等到他休息够了，又开始不停的交易。此后无休止的交易，玩家们都麻了。直到10000次交易之后，此时时间已经来到了第2天。看着关羽的脸色从血红色到现在黑紫色，萧晨都快担心他随时可能挂掉。“你怎么不再拿了？”关羽叉着腰，大喘着粗气，双腿不停地打着白子，道：“不好意思，我不卖了。”随手将门一带，所有人被关在了门外。很快，屋内传来了一阵阵呼噜声，看来这次关羽被萧晨折磨得不轻。萧晨成功地延阻了3兄弟1天的合体时间，而此时他也花掉了10个金币，戒指中的绿豆多了10万斤。萧晨大喜，因为如今的物价为绿豆1斤2.5铜，他们现在的价值就达到25金币。如果现在就卖掉的话，就赚了。不过他可不会拿去卖了。这下萧晨可以放心了，既然关羽已去睡觉，那他也没必要待着了。等下他醒来，着急的就不是萧晨了，而是关羽自己。“大壮，在哪呢？你要死啊！叫得这么难听。”美少女壮士几乎是吼出来的，不过她下意识的感觉到自己失态，立马嗲嗲的道：“人家叫李默，你可以叫人家默了。”“是我听错了吗？你父母怎么会取这个名字？这个不好。你要死啊！快点给我滚过来！”母老虎这是真的发飙了。萧晨当即怂了，弱弱的道：“你把坐标发过来，我马上去。”萧晨为了掩人耳目，没有召唤出白玉飞虎，一路小跑，小半个时辰后，总算来到李默所在的位置。等得有些不耐烦的李默见萧晨可算来了，焦急的道：“这些草鞋可怎么办啊？我守了他们1夜。”萧晨摆摆手笑道：“我帮你先收着吧。”“你怎么收？”李默有些疑惑。萧晨举着手指摇头道：“我都晃累了，你都没看见我手上的戒指吗？我有这个，全都可以收进来。”“啊，储物戒，那太好了，你赶紧先收起来。”李默随手松开了堆积如山的草鞋，萧晨大手一挥，这些草鞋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刘备呢？好像还在一个人傻傻的卖草鞋呢。哈哈，他的草鞋还没卖完啊？好像还没有吧。昨天他的草鞋像是无穷无尽一样，把大家的钱全都买空了。那你买了多少啊？我好不容易攒的1金币，昨天全买了。好，等下你看着。刘备要着急了。怎么了？你去市场上看看这种草鞋的价格。刘备这次是亏本卖，等下他就要收回了。你买的越多，他亏的就越多。真的啊？美少女壮士手舞足蹈，双手拽着萧晨的手臂，兴奋的道：“别拉了，都快被你抖散架了，我们走。”萧晨感受着他的大力道，来到刘备的草鞋铺前，看着还在数钱的刘备满头大汗的样子，知道这是对方发觉数额不对了。那焦急的神情是个人都可以看得出来。刘备下意识的抬头一瞧，眼前这些人很面熟，不就是昨天买他鞋的人吗？立即将自己的眼睛眯成了月牙形，2颗洁白的牙齿闪着反光，笑嘻嘻的道：“各位兄弟姐妹，劳烦大家能不能把昨日买的草鞋还给我，我把昨天的钱退给你们。”此时无人应声，只有萧晨说道：“好的好的，不过钱就不用退了，全都还给你。”萧晨给李默做了一个安心的手势，把他买的鞋子全都还给了刘备。“这位少侠不知道你高姓大名啊？”
萧晨连忙把李默拉过来，道：“是这位李小姐买你的鞋，你有话就跟她说吧。”李默一来到刘备身前，他们的对话被屏蔽了，萧晨听不见，就站在一旁静静的等着。他对李默这次没接住所有的草鞋而遗憾，那奖励可相差甚远。大概一盏茶的时间后，李默笑盈盈的结束跟刘备的对话，转而对萧晨道：“刘备跟我的亲密度达到1了，还给了一本白耳兵得专属兵种，介绍上说只要转职后士兵的根骨就达到4了，只要成长度练满根骨能达到5。太好了，这可是很强力的兵种，你看这一金币花的值吧？”“真的啊？那这可太值。根骨达到5后，士兵会有多强啊？”可以说每一次剧情任务都是玩家们拉开距离的时候，所以机会都是留给有准备的人的。听到他这次的奖励，萧晨不由得对自己的奖励开始期待起来。很强，我有个黑山刀盾兵，他们成长后根骨才到3，但是他们跟普通士兵的属性差距几乎达到了2倍。你说你的强不强啊？这么厉害啊！李默的兵种可以说已经非常好了，萧晨也不管他是不是金刚芭比，立即升起了拉拢之意。趁着他还在喜悦中，赶紧试探地问道：“不知道你有没有加入哪个势力啊？”“我没有啊，闲人一个。”“怎么了？你要招募我吗？”李默看萧晨这样做作的神态，就知道他没安什么好心，不过他愿意。“哈，是啊，我村里不是还没有玩家吗？要不你就来加入我的荣耀村吧。”李默见到自己报复的时候到了，故意说道：“想要我加入啊？不过你要拿出诚意来。”萧晨笑道：“诚意？好说。你自己说给开多少工资？”李默摇头：“我不需要你的钱。”“什么？你不要钱？难道馋我的身子？”萧晨赶紧拉紧了自己的上衣，弱弱的道，紧接着又说道：“不过你要真的想要，那就拿去吧。”李默原本还有些期待，见对方这么说，娇嗔道：“你要死啊？谁馋你的身子了？算了算了，那我就加入你们好了。”“太好了，那你就跟着我吧。”“李默听了这话，美滋滋的点头。第93章专属兵种猎斩霸刀兵。一起和李默来到交易中心，看看自己发布的任务有没有人接单。可失望的是，目前还没人卖给他任何东西。接着去看了张飞这边，结果和刘备那边大同小异，只不过张飞脾气暴躁，玩家的秩序显然好了很多，兑换物品的玩家一个个依次排着队。折腾了数个时辰，又回到了关羽这边。神清气爽的关羽出来一看见他，就对萧晨笑了，而且笑得很不自然，那笑容就像是便秘了好久，想拉又拉不出来的样子。关羽磨蹭了好一会儿，萧晨才听到了一声提示：“叮，您和关羽的亲密度达到10点。不好意思，少侠，昨天我卖错价格，能不能把那些绿豆还给我？我把钱退给你。”没办法，高傲的武圣一样要为现实低头，既然他这么主动，萧晨可不敢在关羽面前造次，赶紧说道：“不用不用，这些绿豆我还给你就是了。”抬手就要把绿豆全都拿出来，关羽赶紧阻止道：“少侠等下，你来我屋里。”说完转身回屋，萧晨则跟着关羽回到屋内。“少侠，你把绿豆放回那个缸里吧。”萧晨一看，果然有空间存储物品，要不然他这个小房子哪能放得下这么多绿豆。走过去把戒指跟那大缸轻轻一碰，绿豆瞬间转了过去。萧晨故作洒脱道：“好了，都放进去了，我也该走了。”“这可不行，我关某人不会平白无故受人恩惠，我这里有一本个人的专属兵种，就送给你了。猎斩霸刀兵。兵种大刀兵。需求每个士兵占据5点统帅值。潜力转职后士兵根骨为5，成长度满值后达到7。技能碎刃重斩。效果击中目标伤害加倍，每次攻击有很大几率释放此技能。被动技能疾风跳斩。怒气值满时迅雷不及掩耳之一击，造成目标10%的伤害，有几率造成致命一击。说明关羽专属强力兵种极品。这就是全部买下绿豆的好处，简直太值了。萧晨大喜过望，这一次又走在了世人的前面。这猎斩霸刀兵也太过强大了，论能力来看已经属于士兵中的黄金级了。现在虽然只能带2个，但是以后只要得到了官职后，统帅值就不用担忧。这可是好东西啊，不知道你还有吗？关羽刚刚生出来的好感快要被这句话给击碎了。萧晨见他脸色不对，赶紧解释道：“你可能是误会了，我是说你还卖绿豆吗？我还买。少侠，你是觉得我傻吗？昨天是我算错了，等下就要出门了。昨日忙活了一宿，跟我兄弟约定好了今日见面，现在已经迟了，就不跟你多说了。”萧晨一惊，该发生的还是要发生，这是要寻那刘备去了。没办法，只好亮出自己的杀手锏，身份腰牌。关羽如今只是一个白身，这个腰牌对他来说可是稀罕物。不过毕竟是名将，
表面上他并没表露出来什么，但是礼节还是不能少的，赶紧行礼道：“原来是贵人，在下失礼了。”萧晨开始神秘兮兮的道：“实不相瞒，我是中山靖王刘胜之后，这是我的身份腰牌，你可能不知道，只有中山靖王的嫡长子一脉才有的。”情急之下，萧晨把刘备的台词给拿来用了，也是他唯一可以拖住关羽的办法。听到萧晨的话后，关羽更加惊讶道：“可中山靖王嫡长子一脉的最后一位中山王刘志，在10年前就死了，他并无子嗣啊，中山国都没有了呀！”你，刘胜是西汉汉景帝头一位册封的中山王，封爵中山靖王，在位42年，从公元前154年至174年，经历了17位中山王，最后一位为刘志，封爵中山节王。自他死后，中山国撤销。之后曹魏时，曹丕封曹衮为中山王，最后到晋太史元年司马炎继位，265年废中山国。萧晨心中大汗，自己怎么不去先查清楚？现在露馅了，不知道怎么圆谎。不过关羽自动脑补后说道：“你是他的私生子？”我去，没想到这么好的理由被他找到了，大喜道：“对对对，就是私生子。你看我的姓名叫萧晨，不跟老刘家姓。”没想到关羽突然想到了什么，立马改口道：“不对啊，他都没子嗣了，就算是私生子，你也会被找回去继承爵位的。”萧晨暗骂：“大哥，你的思维别这么跳跃行吗？我跟不上啊，这他妈是送命题啊！”脑门上急得直冒冷汗，不过急中生智之下，总算想到了。你不知道，我生下来就命运多舛，在我生下来没多大的时候，我的养父母都死了，那时我还懵懵懂懂。之后我被拐卖到了一个山区农户家里，直到最近山区受灾，为了逃难才来到了这里。说着说着，眼泪不知不觉的就流了下来，因为他想到了自己生死未知的父母，悲切之情做不得假。关羽差点就信了，他问道：“那你的钱和身份腰牌是哪里来的呢？照理说你身无分文才对啊。”萧晨赶紧擦干眼泪道：“说来你可能不信，身份腰牌是我养父母死前给我的，我一直带在身边。这钱是我流落到中山国的时候，我死去的父亲刘志托人为我留下的。”虽然这话漏洞一大堆，但是关羽有了先入为主的想法，很自然的相信了，毕竟这个身份令牌可确确实实是真的。这位少侠，可否跟我一起去见见前日认识的兄弟？萧晨暗道：“你难道要跟我去刘备那里对峙？这不好吧？”萧晨弱弱的道：“少侠哪里话，我那位兄弟也是中山靖王之后，他虽然不是嫡长子一脉的，但是好歹也是中山靖王之后，你们可都是皇家一脉的，应该会有很多话讲的。或许，估计，应该，可能吧。那就走吧。”虽然几乎可以肯定招募不到关羽，但是好歹得到了专属兵种，他没有不知足。萧晨知道自己再也拖不了他，也只能无奈答应，自己肯定是要跟去的，看看能不能继续获得好处。二人刚出门，见关羽要走，围在门口的玩家们急了。此刻他们已经知道刘备和张飞那边的玩家已经得到奖励了，可他们从始至终都没有跟关羽交易过，唯一交易的玩家还在房间里面，也不知道二人进去这么久在干什么。关二爷，你要去哪里？你还没有跟我们做买卖呢。第94章扫地僧。高傲的关羽可不会理会他们，大步迈出，玩家们不愿放弃，紧紧跟随二人。涿县公共频道上，众人在焦急地等待着。关二爷，你在哪呀？我们等的你好辛苦啊。对不起大家，我这里关二爷睡过头了，刚刚才出发。我擦，是不是知道要结拜太兴奋了？兄弟们三人结拜，有福同享，有难同当，有史是不是？是，你说的很对，下次不要说了，午饭时间说这个，我正在吃呢。关羽姗姗来迟，见到刘备，赶忙抱拳行礼，致歉道：“玄德兄，某来迟了，还望恕罪。”哈哈，云长兄弟，快快来，我为你介绍一下，这位兄弟姓张，名飞，字翼德，跟你一样是一位豪杰。听到刘备介绍，二人同时伸手相握，四目相对之下，双方比斗的心思愈来愈浓烈，于是开始暗中较劲。张飞见关羽用劲想要握碎自己的手掌，没有客气，立即发力回击对方。二人发现都不能奈何的了对方，随后原本还云淡风轻的二人面色渐渐凝重起来，刚刚还是随意站立的姿势，如今竟是扎上了马步。关羽大惊，这黑脸汉子好大的力气，如今只能全力应付了。张飞也处在震惊中，没想到这高大汉子喝醉了，力气也这么大，力量又强了，好，我喜欢。二人开始较真了，没人会轻易认输，挺直的胸膛犹如钢板一样坚硬。众人见两人的手臂不断的发力而膨胀变大，让身上原本就不宽松的衣服不断的膨胀起来。此时的情景犹如 BOSS 晋级一般，二人的身上不断发生巨变。关羽显露的手臂此时状如囚笼，韧而不屈；张飞则如猛虎，勇猛刚烈。
前世萧晨是没有机会亲眼见到这一幕的，他已经看呆了。没想到握个手都可以握出如此动静，真的是震古烁今，恐怕后无来者了。他们的身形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暴涨着，直到肌肉膨胀到了一个临界点，全身又开始爆发出无形的气势，淡淡的光芒让原本紧绷的衣服有了破碎的趋势。随着二人更加忘我的使劲，身上那气势渐渐犹如实质。撕拉撕拉，二人身上的衣服同时一寸寸碎裂，身上那分明的肌肉线条不断地冲击着众人的视觉神经。长服被崩断，一片片不停地碎裂掉落。此时的衣裳已经破烂不堪，身上还若隐若现露出了亚麻色的打马裤。叮咚，关羽、张飞暗中相互较劲，飞速成长，二人武力已达巅峰。系统声过后，一些女玩家已经开始犯花痴了。一位腐女道：哇，好强壮的肌肉，看上去可以将我整个人不断的抱起，这姿势想想都让人陶醉。一旁有女人鄙视道：小女生就是小女生，不知道倒立更舒服吗？我操，倒立洗头吗？一位少妇双目含春，眼神模糊，一根手指头不知道什么已经放在了嘴边，看得萧晨目瞪口呆。现在的女人都这么豪迈吗？这时刘备急了，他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二人这样下去，免得伤了和气。二位别再斗了，再斗下去都走光了。两位好兄弟，不要再比了，再不停手的话，贝可就得罪了。刘备不断念叨着，还要伸手强行将二人掰开。他谋足了力气，大喝一声：给我！刘备将自己的双手搭在了二人手上，想要硬掰，可任他使出吃奶的力气，也没办法动得了二人丝毫。以他的武力，怎么可能分得开二人？最后不得不放弃，只能在一旁干着急。二位兄弟，你们可千万不能再比下去了。我说着说着，眼泪就开始吧嗒吧嗒的掉落。二人依然我行我素，眼看着比斗的火气越来越大，马上要将比斗升级为打斗时，刘备对着还在看热闹的玩家大喊道：快快散开，再不散开就没命了。萧晨此时心中一凛，他知道二人的战斗场面，一个不好别说玩家了，就连附近的建筑都会遭殃。下意识的想带李沫儿离开，不过又立刻停下了动作，因为很快就会有位神秘人出现。就看见此时一阵狂风卷起，漫天黄沙遮盖了众人的双眼。当狂风散去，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一位清瘦老者，长得仙风道骨，手中拿着一把扫帚，将地上的碎衣服一扫而空。我刚刚才扫的地又被弄脏了，你们都给我放开！只见他轻轻将扫帚打在二人的某一个穴位上，两人当即撒手。慌乱的众人看见二人被老人轻松给收拾了，顿时大惊。我操，扫地僧！根据我玩游戏的经验来看，这绝对是世外高人。我决定了，我要去收服此人。玩家们在叽叽喳喳的吵个不停，原本打算逃命的他们又开始一个劲的看戏。当心无旁人的二人突然间被卸去力气，正要继续打斗。老者呵斥道：易得，休得再斗。张飞这才猛地转头看来，只是这一看之下就放下了身上狂暴的气势，恭敬地对老者说道：师傅，别再打了，我看了半天了，你们二人再打个3日3夜也分不出胜负。是，师傅。见张飞收起了架势，关羽也没有继续，他也看得出来眼前这个老者功夫深不可测，抱拳对老人行了一礼。老人对关羽相视一笑，道：好了，年轻人以和为贵，我走了。说完又是一阵狂风卷起，老人再次消失不见了。看着老人消失，玩家们再次议论起来。我操，深藏功与名，失了佛衣去啊！我去，给个机会吧。你果然是世外高人。老人来去匆匆，让玩家们摸不着头脑。萧晨也不知道这人是谁，三国里的隐世高人太多，时不时就会冒出一个。但是根据前世玩家拍下的视频分析，据说这人是张飞的师傅王养年。可这也仅仅只是猜测，那些想要收服隐世高人的玩家也是想瞎了心。别人既然是隐世了，又怎么可能会出来为人卖命？此时系统又响了，叮咚，触发桃园结义，要收服刘关张，玩家们各凭本事。第95章，身份腰牌换双股剑。这下可热闹了，玩家们一拥而上，瞬间就把二人给包围住。刘备那边却空空荡荡，无人理睬。萧晨就不凑这个热闹，他们也是想瞎了心，系统怎么可能会给你这个机会？那今后还怎么开展剧情？来到刘备身边，对着刘备行礼道：在下萧晨，跟玄德兄你一样是皇亲国戚。说着亮出了自己的腰牌。刘备知道这腰牌的分量并不是谁都能有的，虽然他一直自称中山靖王之后，可他就没有。眼冒金光，死死地盯着腰牌看着，要是放到他面前，刘备一定会毫不客气地将他收下。这种诱惑对于其他人可能没有这么强烈的感受，但是对于刘备这个不知道传了多少代的非嫡系血亲来说，是多么的向往。这是他心心念念的东西，
要不然他也不会一直以刘胜后代自居。刘备的失态，萧晨看在眼里，笑道：“怎么了？不就是一块身份腰牌吗？玄德兄不用太在意。”说完将腰牌收了回去，刘备这才不舍得收回目光，眼中充满了怨念。他也没有虚情假意，直说道：“既然你也是流着我们刘家的血液，你就应该明白在我们刘家身份的重要性。你是身份尊贵，平时都有人围着嘘寒问暖，而像我们这种旁支连狗都懒得理会。”萧晨原本还想安慰几句，刘备不给他插嘴的机会，继续道：“我们不像你们这种含着金汤匙出身的人，虽然没人会欺负我们，但是也没人帮助过我们，一切都是要靠自己。萧晨兄弟，你是不是想要？”“不对啊，你怎么姓萧？”刘备这才反应过来，对方竟然不姓刘。萧晨只得继续说自己是某某人的私生子，他肯定不能说自己是刘弘或者是中山王的私生子。将生父的名字换了一个后，他又接着那早年丧父的戏码，听得刘备眼角的眼泪就没有停下来过。当萧晨说完，刘备同情的道：“没想到你比我还惨，虽然我也是父亲早亡，可还有一个母亲将我拉扯大。玄德兄，你我都是幼年丧父的可怜之人。”话刚说完，一道闪电从云层中劈下，落在了空地上，劈在了一个不知道发了什么疯，举着长剑的玩家。唉，实在是太惨了，头发都焦了。突然的响雷让众人吓了一跳，大家齐齐回头。萧晨睁眼说瞎话，连上天都看不下去了，好在有人拿着避雷针替他挡了一次，吓得萧晨赶紧转移了话题。要知道汉朝是最重视孝道的，这个谎不能太过了。玄德兄那人好惨。是啊，他怎么平白无故被雷劈呢？可能是人品太次了吧，我们不说他了。玄德兄，你们三人今天一定要结拜吗？结拜，这可真是个好主意。不错，要不是你提醒我，还想不起来。刘备说完就要朝着被人群包围的二人走去。萧晨真想给自己一个耳刮子，怎么好死不死提起这个事情来？他灵机一动，便道：“如今我一个孤儿，拿着这个身份令牌，好像也没什么用。”刘备听到这话，当即停下了脚步，他将自己的眼睛弯成了月牙形，满脸堆笑说道：“萧晨兄弟，确实这个身份令牌对你来说没什么用了，毕竟你的封地和爵位都没了。那可怎么办啊？”萧晨故作无知的道。刘备狡黠一笑道：“不如你将这个身份腰牌给我可好？”“什么？这怎么可以？这可是我父亲留给我唯一留念的东西了。”听到这话，萧晨面露痛苦，紧紧地把他按在了自己的胸口，表现出极度不情愿的样子。此刻他戏精上身，脸上的五官几乎都挤在了一起，愣是没有挤出一滴眼泪。刘备想极了这枚身份腰牌，想要伸手去触碰它，可萧晨根本没有将它拿出来的意思。实在不行，我拿东西跟你换吧。萧晨鄙视了他一眼道：“你不是个卖草鞋的吗？你能有什么好东西？你可不要小瞧了我。你觉得我一个大男人会去编织草鞋吗？”萧晨不解地问道：“那你的草鞋哪里来的？”“嘿嘿，你难道不知道我也算是汉室宗亲？我只要将这些鞋子收过来，就可以转卖给其他人了。要不然我怎么能拿得出这么多鞋子呢？”萧晨明白了，在涿县他好歹也算一个地头蛇，而且有汉室宗亲这一名头，他可以跟某些组织达成合作关系，还别说身份这个东西在任何时代都是有好处的。行，那你说说拿什么东西跟我换吧。刘备笑道：“我这些年积累了50金币，跟你交换身份令牌如何？”萧晨想都没有想，立即回绝道：“我不喜欢钱，钱对我来说没有意义，你还是拿其他东西来还吧。可我除了这些钱就只剩下草鞋了，你要草鞋吗？”萧晨给了他一个白眼，鄙夷道：“我拿你那些草鞋干什么？我真的没有其他东西了。”刘备都快急哭了。萧晨摇头道：“那就没办法了。”说完做事转身要走，刘备像是艰难地做了一个决定，拽住萧晨，从自己的储物戒指中拿出了一对宝剑，递给萧晨，双手却死死地拽住不放手。既然玄德兄连看都不让我看，我看还是算了吧。见对方如此，刘备一咬牙道：“你拿去看吧。”这才不舍得将手松开。萧晨拿起这剑一看，下巴都快惊掉了。双股剑，品阶王级，属性技能，武器已绑定，不是武器主人无法查看，无法占有。这刘备还真不惜血本啊。萧晨原本没想过跟刘备做什么交易，但是看到这把双股剑时，他改变了主意。虽然身份令牌很有用，但是对他作用实在有限。这身份令牌就像身份证，要是丢了，再去想办法补一张。他又不具有唯一性，只是看在谁的手里作用更大。可这令牌对刘备来说，那它的用处可就无比重要了，这直接就让他的汉室宗亲的身份立马坐实。而这把王级武器直接可以让萧晨越阶战斗，虽然看不见这武器的属性，但是王级了肯定就不会差。要知道王级的武器数量极其稀少，
而他前世直到第9年的时候才拥有了一把传说级武器。王级武器的附加属性必定多，直接可以跃迁玩家的战斗力，所以这把剑他必须拿下。第96章结拜时的意外。玄德兄，你真的要拿这剑换我的腰牌吗？我……刘备支支吾吾，他实在没办法下得了决定。这剑一旦失去，可就再也拿不回来。萧晨见他还是下不了决心，说道：“算了吧，玄德兄，看你如此不舍，我还是不夺你的心头所好了。”别急啊，萧晨兄弟，我再想想。就在刘备还在犹豫时，另外一边突然传来大喝之声：“无关人等，全都给我散开，否则后果自负！”张飞一跺脚，顿时大地震动，身边的玩家顿时七扭八歪倒在地上，围在身边的玩家如苍蝇一般，嗡嗡嗡个不停，让他烦躁不堪。跨出玩家包围圈，又不停地扒拉开关羽身边的玩家，那些站着不让的玩家直接被张飞给甩飞。云长兄弟，走走，今日你我一见如故，我们3人一起去喝一杯。张飞拉起关羽就朝着这边走来，见刘备身边还有一个陌生人，立马呵斥道：“你给我走开！”说完就打算上手将萧晨甩开，没想到刘备和关羽同时喊道：“翼德，手下留人！”张飞这才将即将要起飞的萧晨给放了下来，不解地问道：“二位兄弟，你们认识他？”二人点头，张飞笑道：“那好，我们4人一起去喝酒，今日不醉不归。”于是萧晨便不明不白地被张飞拉去喝酒，一旁的玩家看得羡慕不已。小二，来4坛上好的美酒，再来一些下酒菜。张飞没等小二过来，便大声喊叫起来：“好嘞，客官，这是我们涿县最好的美酒，此酒叫夜美人，酒色透亮清澈，入喉温润，回味醇香，最重要的喝多了不上头。好了，别废话了，你只晚上菜，我们不会付不起钱的。”张飞将他赶走，懒得听他在这里废话。3位兄弟，把自己眼前的碗里倒满，我们哥几个先走一个。顿，4人的海碗里面同时开始将酒倒满。哥几个，哼！3个人在酒桌上谈天说地，口沫四溅，只有萧晨完全插不上嘴。他们在各自述说着自己这些年的见闻，说到后来皆是义愤填膺。他们怨朝廷无所作为，怪乡绅为祸乡里，苦自己的本事无用武之地。空酒坛也随之多了起来，6坛、9坛、12坛，直到每人喝完5坛后，3人彻底醉了。而这一喝便又是1天1夜。此刻只有萧晨还保持着清醒，他连1坛都没喝完。这倒不是萧晨推脱，而是到后来他们3人根本就没有和他说过话，直接成了看客。咱3兄弟今天高兴，难得有跟俺老张意气相投的人，走，咱3个今天结拜去，从此我们3人就成了异姓兄弟。走。3人说完便相互搀扶着起身，歪歪扭扭地朝着店门口走去。客官，你们还没结账呢，滚开，别挡住我们3人结拜兄弟。小二当即被甩飞出去。萧晨一见这3个货，莫非是想逃单吧？无奈他只好问道：“多少钱？”客官，一共1金币10铜，抹零后您给1金就行。这么贵？小二妹笑道：“客官，不贵的，你们一共喝了16坛最好的夜美人，还有一些下酒菜，我们不会算错的。”无奈这么算下来，1坛酒大概6银币，贵是贵了些。要知道他们喝的不是那种平民喝的浊酒，而是经过过滤的清酒，再加上这酒还有一个好听的名字，那这样的价格也没什么好奇怪的。而且这1坛酒估计有1斗，1斗也就是12斤，算下来1斤1银币，这对于后世来说已经算是良心价了。只是如今还没开通兑换，现在要是换成信用币的话，那就是1斤1万元。这样一想，汗都下来了。果然喝的不是酒，而是信用币。付完款，萧晨匆匆跟了上去，可根本就没挤进去。就这么一会儿功夫，他们3人身边又围满了玩家，乌泱的，人数实在是太多了。3人走着，双脚开始不听使唤，不知不觉中躺在了地上。才刚躺下，玩家们已经围上来，遮天蔽日般的将他们的头顶围了个水泄不通。咦，天怎暗了？我们还是先睡一觉，明天起来再结拜吧。此时神志不清的张飞迷迷糊糊的说道：“翼德说的没错，还是睡一觉吧。真奇怪，我们什么时候躺床上的？”呼噜，3人话都还没讲利索，就已经睡着。玩家们懵逼了，这是什么情况？难道等他们醒来？此时一个头脑清醒的玩家高喊道：“快，将他们分开，我们趁现在将他们抬走，抬得越远越好。对，只要明天他们醒来相互找不到对方，我们的机会就大了。好，说干就干，我们这边抬关羽，我们抬张飞。”萧晨看了他们的举动，摇摇头，这些玩家还真是天真，
想着这样就可以阻止结拜，他们也太小看了系统。张飞和关羽瞬间就被玩家们给抬走了，原地只留下了刘备，无人问津。这样的举动系统并没有阻止，此种情况并不会让 NPC 产生生命危险，二人体内的预警机制就不会爆发，玩家们才可以得逞。此时萧晨已经看不见李牧的人影，只能给他发消息道：汉子，你去跟着张飞，别跟丢了。好的，跟着他干嘛？难道你想让我将张飞招安了吗？当然不是，我们玩家就不用想收他们了，能跟他们结一个善缘就不错了。张飞醒了就告诉他刘备的住处，让他过来。好的。萧晨先是将无人照看的刘备扶到客栈安顿下来，然后迅速骑上白玉飞虎开始追赶关羽。他倒不怕关羽被他们抬到哪里去，这么多人也只能一条道走到黑。果然他们出了城，一直沿着官道上飞奔着，沿途要是那些不知情的人看见，还以为这些人在抬尸呢，他便一路不紧不慢地跟着。这些人还真的不知道列为何物，一众人等开始不断的接力，有人抬不动了直接换人，一路就这么扛着关羽走着，抬着抬着天开始黑了。这个夜晚他们注定了不会孤单，这可是他们唯一的机会，要是这次真的能够收了关羽，那天天可以横着走了，看谁敢在自己面前嚣张。黑夜不知不觉地过去，地平线上一抹红光映照在关羽的脸上，眼睛受到刺激，关羽的意识瞬间苏醒。头好疼，这是在哪？我是在坐船吗？怎么感觉晃了这么久？第97章，关羽疯狂，张飞发飙。关羽迷迷糊糊睁开双眼，见自己正被一群人扛在肩膀上，顿时血气上涌，身形暴涨之下，玩家们立即感到万重压力，一个个不自觉地半跪在地上，这才看到了关羽缓缓起身。不好了，关羽醒了。关羽脑子还是一片混沌，看着眼前的景象如此陌生，大喝道：你们把我那2位兄弟怎么样了？说完举起他的青龙偃月刀就要朝玩家们劈下。关二爷，别动手，别动手，昨晚你们喝醉了，是我们救了你。一个玩家开始忽悠上了。你们快说，他们怎么了？关二爷，他们好惨啊，昨天他们喝了很多，酒精中毒导致全身溃烂而死。是啊，关二爷，你还是跟我们走吧，我们带你离开这里，你杀人的事情已经事发了，官府正在缉拿你。这位还算稍微有些脑子，知道将关羽来捉现前的事情说出来，不过下一刻他悲剧了。关羽微微一愣，道：胡说八道，我什么时候杀过人？你这人再次胡言乱语，看我不杀了你！噗呲，顿时这个玩家便人头落地重生去了。你们一个个都不是什么好人，全都该死！杀了此人还是不想罢手，也不知道他这是发了什么疯。疯狂挥舞着大刀的关羽化身成地狱的恶魔，无情地杀戮着还弱小无比的玩家。每当他的青龙偃月刀落下之时，便有10几人被斩杀，不是玩家们不想跑，而是被关羽那无形的气势给控制得无法动弹。玩家们此时就如同待宰的羔羊，随时等着他来收割。萧晨远远地见关羽醒了，还开始杀戮玩家，立即收起了白玉飞虎，假装急冲冲地跑来，跑到近前，呼哧呼哧呼哧，萧晨上气不接下气地说道：云长兄弟，你让我找的好苦啊，总算找到你了。萧晨兄弟，你怎么来了？关羽大为诧异，还好找到你了，是我一路追来的，累死我了。其实他累个屁啊，一路都坐在白玉飞虎的背上，悠哉悠哉地游荡过来的。辛苦你了，萧晨兄弟，你知道这里是哪里吗？我也不知道，但是我们只要一路往着官道上回去，就能回涿县了。云长兄弟，你为什么要杀了他们？萧晨也是很纳闷，好端端的杀什么玩家，不就是被当成猪仔抬了一路吗？有必要这么生气吗？哼，他们知道了不该知道的东西。昨晚你尿床被发现了？哈，这个不重要，别杀他们了，我带你去跟玄德会合。玄德兄真的死了吗？死了？你听谁说的？没有的事，你们只是喝醉了，酒又喝不死人。萧晨肯定不会去打听对方讳莫如深的事情，及时转移了话题。玄德兄现在在哪里？他就在涿县的客栈里，我带你去找他。好，今天就放过这些卑鄙的人。有了萧晨的求情，便收起了杀心，随萧晨而去。玩家们也是听到了二人的对话，他们没想到是萧晨救了他们，这要是对方来晚一步，他们这些人肯定要死光光，便默默地记下了萧晨的好。虽然游戏里的救命之恩不是多大的事情，但这也让他们对萧晨的好感度大增。萧晨立即联系了李牧，大壮，将张飞带回来吧。不好办啊，张飞现在正在大开杀戒呢。你就说找到刘备和关羽了，让他快回来结拜，地址就在县城的悦来客栈。好嘞。另外一边的李牧眼见着张飞的丈八蛇矛就要朝着自己的脑袋上砍下来，他闭上眼睛大喊道：别杀我，刘备和关羽我知道在哪里，我可以告诉你。
他说完，那丈八蛇矛刚刚好落在了头皮之上，一缕青丝被斩落。你说的可是真的？要是骗俺，俺不管你是男是女，一律先奸后杀。真的，我不会骗你的。不过你可不能动我，只要你说的是真的，俺老张自然不会动你。你快说，他们在县城的悦来客栈。好，要是找到他们了，俺老张会感激你的好。张飞随即急速快跑而回。这样太慢了，要不我先走吧。关羽嫌弃跟萧晨跑得太慢，想要加速。萧晨道：我还不是想照顾你一下吗？你既然说太慢，那就快些吧。说完就放出了白玉飞虎。萧晨没想到这关羽的速度还不赖，虽然不如白玉飞虎，但是牛人就是牛人，脚力相当的好，起码比他跑步要快上几倍。张飞和关羽几乎是前后脚到的悦来客栈，而刘备早已站在门口焦急地等着，看到三人前来，这才放下心。等刘备问清缘由，才知道昨晚他们喝的实在太多，差点三兄弟就走散了。好在有萧晨在，这才让他们三人再次团聚。叮，您和关羽的亲密度达到20点。叮，您和张飞的亲密度达到10点。叮，您和刘备的亲密度达到10点。很意外，这次竟然也加了亲密度，而且还是三人同时。此时刘备一把将萧晨拉到一旁，对萧晨道：小兄弟，这次多亏了你，昨天那个交易我想好了，就跟你交换吧。这萧晨也不知道他想明白了哪一点，今天怎么这么干脆，而他又开始犹豫起来。怎么了？你改变主意不想交易了？刘备急切地问道。我总感觉这令牌对我会有大用，跟你换，我觉得我亏大了。这可怎么办啊？要不是知道你不喜欢钱，我就加上那50金币好了。那就这样吧，宝剑加上那50金币，成交。你不是不喜欢钱的吗？刘备还纳闷，对方怎么就对钱感兴趣了。此一时彼一时，我觉得你的筹码不够，所以要加点添头。行吧，那我们交换吧。于是双方签订了系统契约，这么贵重的东西必须系统备案才能交易，这万一哪一方反悔了，系统也能够作证。叮，您得到双股剑、王级和50金币。萧晨隐隐感觉到身份令牌不一般，但是无论如何也没有双股剑诱惑大。交换之后，迫不及待地看起它的属性。第98章双股剑王级。双股剑王级，部位双手，属性攻击加200，力量加100，准确加20，智力加20，政治加20，刺穿加8。特性血量正500%，格挡正50%，敏捷正20%，幅员加3，根骨加1。技能武器朝元盾，王之阴阳守护，仁义无双。要求8阶职业或封王。武器朝元盾将周身水木金火土5行元素调动起来为我所用，在全身形成一个强大的光盾，无视一切攻击，持续时间60秒，冷却时间24小时。王之阴阳守护存在在雌雄双剑之内的神秘力量，使得主人可以为士兵群疗。疗伤范围方圆100米，每次提升士兵10%血量，冷却时间10分钟，可在一场战斗后能复活50%士兵。仁义无双自带仁义属性，让士兵感激涕零。开战时可将士气提升至100，败兵之时强行提升50点士气。被动技能双股剑原本由祝融所打造，被历代君主秘密收藏。原本是由一块天外云铁偶然间被祝融得到，并将它打造成雌雄双剑。此剑拥有神秘力量，主人实力越强，它的威力就越强。这样的属性让萧晨看得目瞪口呆。先不说剑上的超强属性，可以说跟领主玩家完全是绝配，属性之全面，那是在其他武器难以看到的。另外这3个技能无疑体现出这把武器的强大，自身防御、复活士兵，就连兵败后士兵都不会溃散。只能说这王级的双股剑实在是太强大了，可以说只要拥有了这把剑，他就是一个妥妥的王者了。双股剑已经是他已知的最强的武器了，就如南华仙人这些隐士手上拿着的也只是传说级别的武器。唯一遗憾的是他装备不上。叮，是否绑定双股剑？绑定后不可交易，不可掉落。是，无法使用此剑，这可能就是刘备想要换身份腰牌的原因吧。要不是张飞和关羽激活了自身的战力，他们估计也拿不起自己的专属武器。不过自己的身份腰牌真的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刘备肯定看得出双股剑的价值，他要是不知道身份腰牌的价值的话，应该也不会昏了头去兑换。不过凭他的直觉来说，双股剑的价值肯定高于那身份腰牌，要不然刘备也不会这么不舍。有了这个想法，萧晨才不会心痛的去抢身份腰牌。二人交换完后便回到客栈里。玄德兄，这位萧晨小兄弟也是中山靖王之后。刘备跟萧晨相视一笑，二人心照不宣。好了，不说这个了，我们兄弟三人昨日差点经历了不测，还是赶紧结拜吧。
关羽是跟萧晨关系最好的一位，他叹息道：“小兄弟，可惜你年龄太小了，要不然我们可以一起结拜为异姓兄弟。”“不，我不介意的。”萧晨立马说道。这要是能够跟他们一起结拜，根据刘备流浪这么多年来看，这几年肯定要免费为他打工的。不过刘备却道：“还是算了吧，我和萧晨兄弟是同族兄弟，不宜结拜。”说完又拍了拍萧晨的肩膀，很明显他在顾忌什么。有了刘备阻挠，他肯定是不可能结拜了。好了，我们走吧。我家祖宅的后院有一片桃园，那里桃花虽然还没盛开，但也算是一处景色宜人的好去处。关羽道：“好，我们去吧。萧晨兄弟，你也一起去吧，为我们做个见证。”这个机会萧晨自然不会反对，赶紧应承下来。其余二人没有意见，立即出了城，去往刘备所说的桃园。这时候三人身边就萧晨和李牧跟着，其他玩家经过了刚刚那次劫难，哪里还敢靠近三人？他们连跟随的勇气都没有了，眼睁睁地看着五人离去。李牧因为跟张飞和刘备有亲密度，也获准跟随。玩家们自知理亏，不敢跟系统抱怨。路上无聊，萧晨问李牧道：“以你的统帅值，现在可以带几个兵？”“4个呀，你的呢？”“我就2个。”“啊，你的统帅值这么低啊？”李牧之所以这么问是不知道萧晨的兵种所需要的统帅值比他高1倍，其实二人的统帅值都是一样的。“是啊，你还不知道怎么去招募士兵吧？”“对哦，怎么去招募？”“这个简单，我们村子外面经常有流民过来，你去说服一些中级男性做你的士兵，然后为他们转职就行。”“女的可以吗？”“我不喜欢一群男人跟着我。”“这个……”萧晨语塞，还真没听说过刘备的专属兵种有招收女兵的。那些招收女兵的，比方孙尚香的红袖飞刀兵，祝融夫人的南蛮女兵倒是可以的。另外，这种私人专属兵种跟村子里的士兵还就不一样，个人专属兵种的士兵只听玩家的，私兵可是有人数限制的。可村子里转职的士兵就不一样了，只要村里有名额空缺，都可以使劲招。所以萧晨让他去招收那些流民作为兵员，而不是去自己村里招收。那你到时候试试吧，可行的话就用女人转职，将他们训练成女兵。太好了，你这么说，我还真的非常想去荣耀村了。哈哈，不急，等这边事情忙完再去。涿县楼桑村桃园里，刘备在村里的威望还算挺高的，虽然名义上是卖草鞋的，但是村民们编织出来的鞋子可全都交由他来卖。这次见刘备要准备拜把子这种大事，村民们都为他们在忙前忙后的，将案台、黄纸、活鸡、蜡烛、长香一一准备完毕。三人一字排开来到案台前，面色凝重，各自端着一碗水。村民将活鸡之血割头，将血放入碗中，三人又将自己的鲜血各自滴入碗中，同时跪地道：“今日我刘备、关羽、张飞结为异姓兄弟，有福同享，有难同当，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但求同年同月同日死。皇天在上，后土在下。今日我三人再次立誓，如违此事，天地共诛。”说完，三人将血水一饮而尽。此时天空数道惊雷乍现，像似在印证他们的结拜誓言。第99章桃园结义，刘备募兵。我刘备今年24岁，我为你们的兄长。我关羽今年25岁，我为二弟。俺张飞，不对啊，这样说来，云长应该为大兄才对。见张飞提出质疑，关羽连忙解释道：“翼德，我等三人不必一定非要按照年龄来排序，玄德为汉室宗亲，他理应作为我们的兄长。萧晨也出来圆场，既然不能做兄弟，那就退而求其次，尽量跟刘备打好关系道。这点我可以作证，玄德兄确实是汉室宗亲，而且他还有身份腰牌。丁，您和刘备的亲密度达到15点。”没想到自己一句帮衬的话，竟然直接多加了5点。看来刘备对这次的结拜真的非常看重。萧晨猜测刘备已经知道关羽的年龄，特地将身份腰牌换过去，为的就是要做他们的大哥。这要是换成萧晨，为了能够跟张飞、关羽结拜，他自己也一定会豁出去将这腰牌换过来。不过萧晨不后悔，因为就算腰牌在自己手上，结拜也不可能有他什么事。刘备却故作不知道：“我看云长的面相长得年轻，没想到比我长1岁，那我就做二弟吧。”关羽却道：“我等平民，何况还是戴罪之身，不可作为兄长。这个大哥我不能当。”萧晨很想为关羽说话，但要是他真的说了，那跟刘备的亲密度立即会变成负数。要招募关张，可不是现在这个时候，以后等刘备挂掉再招募不迟。是啊，翼德，谁为兄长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你们兄弟齐心，其利断金啊！因为关羽的坚持和萧晨的帮衬，张飞这才释然道：“哦，俺明白了。今后俺们兄弟齐心，必定神挡杀神，佛挡杀佛。”关羽道：“对，
三弟，我们今后三兄弟无论做什么都要一条心。哈哈哈，好，来，今天我们能成为兄弟，萧晨兄弟功不可没，我们敬萧晨兄弟一碗。定。您对桃园结义的影响贡献达到20%，获得福缘+1。哈哈哈，好，干了干了。萧晨大喜，他早已经知道了福缘的作用，并且受益匪浅，这次又多了一点。三人放下碗，刘备问道：萧晨兄弟，你现在打算去哪里？有没有考虑跟随我们兄弟三人征战沙场？刘备如今对萧晨还是非常看重的，毕竟帮了他这么大忙，要是可以将萧晨收归麾下，那以后说不定自己双股剑都能够重新换回来。另外，刘备也急需人马壮大自己，他知道黄巾军已然是一股巨大的势力，现在正是他建功立业的好时候。萧晨却也没多想，直接拒绝道：玄德兄，不是我不愿意，而是我的村子还需要我，我不能长久离开自己的领地。听到拒绝，刘备非但没有气馁，反手给了他一颗大枣，道：萧晨兄弟，虽然我如今只是一个籍籍无名之辈，但是只要你跟了我，待我发达之后，我定会将你们这些新人类都让你统领。萧晨眉毛一挑，没想到刘备还真的想收了他。既然对方这么说了，萧晨便道：这样吧，我就先暂时待在这里帮你，留下来帮你梳理一下新人类。这些新人类太复杂了，让云长和翼德两位兄弟处理，我怕二人会吃不消。桃园结义虽然结束了，但是他的计划还没结束，留下来的目的可并不是单纯的帮刘备，为自己谋取好处也是目的之一。刘备一想也对，听说二人不久前就杀了不少新人类，他们二人显然不合适管理这些人。那太好了，那你就暂时做我的幕后军师，专门负责这些新人类搞好关系。行，不知玄德兄有什么计划吗？要是有什么计划的话，我也好好的替你宣传宣传。刘备点头，考虑了一下，便道：原本我和三弟就是在去刘刺史发布的乡勇应征榜文前认识的，如今有了两位兄弟，我想先去应征乡勇，看看乡亲们会不会响应我的号召。果然还是逃不开剧本的束缚，萧晨笑道：好，那我们一起去吧，我去征召新人类。辛苦你了。刘备笼络手下的手段是出了名的，萧晨如今还不是他的手下呢，依然礼遇有加，始终都是客客气气的。刘备话语总是给人如沐春风的感觉，萧晨原本对他是相当不屑的，不过从这几天接触来看，刘备此人对其他人是真的好，没有丝毫的惺惺作态，如今跟刘备还不存在竞争关系，帮他做点事倒是没什么。萧晨打开了涿县县城的公共频道，不想花钱霸屏，就在公共频道上输入了一行字：刘关张三兄弟招募玩家，有意者快来涿县楼桑村，坐标547854.365875.54，带大家杀黄巾军了。为了避免玩家刷屏，只要是免费的信息，那玩家1分钟内只能发一条。不过就算只有一条，也让玩家们彻底疯狂了。这条信息被玩家们疯狂的复制粘贴，发在公共频道里。刘关张三兄弟招募玩家，有意者快来涿县楼桑村，坐标547854.365875.54，带大家杀黄巾军了。刘关张三兄弟招募玩家，有意者快来涿县楼桑村，坐标547854.365875.54，带大家杀黄巾军了。涿县的公共频道彻底被这条信息霸屏了。等大家都看清楚后，有人开始不耐烦：都看见了，我们又不瞎，不用这么重复刷。刚刚是谁发布这条信息来着的？哎呀，没看清楚，这条信息不会是假的吧？刘备的老家是在楼桑村没错，应该不会是假的。等到1分钟时间到，萧晨继续发送消息：我是萧晨，这条消息是我发的，你们要来就赶紧的，我不确定他们什么时候出发，逾期不候。哇，是游戏第一人发的消息，看来不会假了。偶像你什么时候加入刘备旗下了？偶像等等我，我先去化妆，化好后去见你。我勒个去，你化妆起来给谁看？你还以为偶像会看上你？年轻人，你太单纯了，你不知道他们可以在线上进行 XXO 吗？不要侮辱我的偶像，他永远都是我铁蛋的。我去，铁蛋，你想干嘛？跟第一人撞蛋吗？我操，你们还在那里逼逼什么？赶紧出发啊，都不知道要走多久呢，去晚了可能位置都没有了。第100章，张世平苏双来送马。刘备也没闲着，开始发动自己村里的乡亲去附近的村子里去宣传。他平日里的风评很好，没有作奸犯科，一直是别人心中的榜样。正因为口碑好，他募兵也极为顺利，数个时辰后便有村民陆续到来。刘备大喜，热情地招呼他们，又让张飞和关羽去将他们一一筛选出来。转头看向萧晨，安慰道：萧晨兄弟，你是不是招募不顺利啊？现在了，一个人都还没有。不顺利，很顺利，他们应该都在路上了。没关系，不用着急，慢慢来。刘备以为这话让他尴尬了，笑着拍拍萧晨的肩膀，给了他一个鼓励的眼神。
就在此时，前方来了一支马队，为首之人为2个中年汉子，一高一矮，一胖一瘦。高瘦汉子道：“快到了，前面就是楼桑村了。”矮胖汉子道：“可真是让我们好找啊！说来也是凑巧，我们原本想要将这些马匹牵往老家，没想到刘玄德要召集乡勇讨伐黄巾。是啊，要不是他刘玄德平日里口碑甚好，我们还真不敢将这些马匹赠送给他。希望他将来出人头地后能够记得我们吧。放心，从他这些年的生平事迹来看，他应该是一个知恩图报的人。希望他是这样的人吧。我们虽然不是奇货可居，也算是相识于阡陌吧。他现在应该除了人什么都缺。我商人虽然不缺钱，但是地位太低了，我们只有依靠他这个皇亲国戚提高我们的地位。”对方不由得重重点了点头。汉朝商人地位确实不高，从高祖开始就经常对商人进行打压。在朝廷眼中，商人不生产，只会倒买倒卖，他们就是这个社会的不稳定因素。刘备看着二人带着马队到来，上前问道：“不知道二位是不是来找我的？不知道阁下可是刘备？”“正是在下。”二人大喜，瘦高个说道：“我乃中山一商贾张世平，他跟我一样也是中山商贾苏双。今日听闻平日里素来贤德的刘兄弟要招募乡勇，我等二人特地前来送马。”刘备看了他们身后数百匹战马，心中大为欣喜，激动的道：“这真是太感谢你们了！没想到我刘备第一时间就得到了二位的帮助，日后我刘备要是有所成就，必定不会忘记二位今日的恩情。刘兄弟客气了，这里有500匹上好的战马，每匹价值10金，你招募乡勇会用到钱，我们另外送你5000金，希望你能募兵顺利。”刘备见到他们送马又送钱，着实惊讶，甚至有些难以相信。要知道加一起可是已经达到了1万金币了。这太好了，你们真是我刘备的贵客，来，请屋里一叙。萧晨随着刘备来到了他的老宅，二人此时成了刘备的贵宾，他们第一次感受到了不一样的待遇，心中也颇为激动，想到这刘备果然跟坊间传闻的一样贤德。二位来坐，家中寒酸简陋，唯有此等老旧的床榻可休息。无妨，刘兄弟客气了，我们商贾平日里风餐露宿不讲究这些的，今日我们能够帮得上你，我心甚慰。何止能帮上，你们简直帮了我一个大忙了。不知道二位今后可有什么打算？二人相互看了一眼，笑道：“我等二人没什么打算，想着有朝一日继续在两地买卖马匹。”刘备诧异道：“你们难道就不想留下来辅佐我吗？”二人道：“我们只会养马相马，并无其他本事，跟随刘兄弟只会拖累了你。”刘备见二人说得很直白，也就不再继续邀请他们加入，转移话题道：“那就太可惜了，备今后不知道自己的归宿在哪里，也不敢勉强让你们加入，免得害了你们。你们这几日便留下来，好生休息，由备来招待你们。”不用，刘兄弟，你尽管去忙，不用管我们，我们自会在这边走走看看。刘备见萧晨无事可做，便道：“萧晨兄弟，要不你就留下来陪二位贵客。”萧晨立马笑道：“好的，玄德兄，你只管去忙，我来相陪。”此时萧晨内心已经乐开了花，这次留下来就是为了二人。要知道张世平和苏双不仅会养马，还会相马，更加懂得生意之道。自己今后万一将乌孙国的传送阵给开通了，他们不就有了用武之地吗？刘备告辞离去，萧晨便道：“二位想去哪里走走，我带二位前去。”无妨，我们就想看看他能召集到多少乡勇。那不急，迟点带你们去看。不知道二位的马场在何地？唉，萧晨这么一说，那张世平叹了口气道：“我们的马场因为被乌桓人夺走，就带着这么多年积累下来的财富跑了。原本想着回到中山重新开始，但是途经此地，听闻刘玄德在此招募乡勇，想着他平日里名声颇佳，我等二人特来助力，便倾囊相授。”萧晨点头道：“二位果然豪爽，不知道你们这次是带有其他目的的，还是纯粹的想要帮刘玄德的？”二人被萧晨问得非常尴尬，哪有人这么直接的？这位萧晨兄弟，你这是什么意思？没什么，我如今是玄德兄的军师顾问，刚刚他也说了让你们留下来帮他，不过你们拒绝了。你们要知道，一时的帮助只能换来一次的感动，如果他这次能成功还好，如果失败了，你们又不能继续再帮他了，那你们的帮助可能就打了水漂。萧晨打算直接把这事给说透，让他们死心。啊，那可怎么办啊？他可是皇亲国戚，不可能会失败的吧？萧晨继续道：“没人可以知道接下去发生的事情，谁都不知道自己能不能成功。那我们可以将那些东西要回来吗？这个世界上没有无缘无故的爱，也没有无缘无故的恨。刚刚脑子一热，把自己的家当给送了出去，还是他们将事情想得太简单了，如今想要回来，不过这可能吗？”第101章，神秘铁匠南宫博，送出去的东西还想拿回来？
那你就彻底得罪他了。那他要是失败了，还有东山再起的机会吗？这我可说不准。最后二人无奈道：要是这样的话，我们也就认了。看着两人心如死灰，萧晨微微一笑，道：我倒是有一个办法，让你们可以重新获得财富。啊？你有什么办法？为我办事？你不是为刘玄德效力的吗？不，我有自己的领地，我只是暂时为他服务罢了。二人点头道：你的领地在哪里？徐州。徐州？那里可以养马？你不会在开玩笑吧？我从来没听说过那里有人养马的。萧晨神秘一笑道：现在没有，不代表以后没有。你们只要加入我的领地，我肯定可以做到。二人还是不敢相信道：你的大名我们略有耳闻，不过我们不相信徐州会有什么马场。在他们还没有加入前，萧晨是不敢透露任何关于乌孙国的信息，只能说道：我有一条线索可以找到失落的国度，只要找到了，那必定可以有大量的草地用来养马。真的吗？可是就算找到了，也不一定可以占为己有。不知道小兄弟你目前的领地是？萧晨在玩家的心中已经如雷贯耳，但是在 NPC 中的名声就没这么响了。NPC 顶多听玩家们说起过，至于这个萧晨是谁，干什么的，他们就不清楚了。我的领地是在徐州琅琊国阳都县荣耀村，还只是一个村子啊。听二人的语气，很明显被嫌弃了。萧晨并没有被二人影响，道：别看只是小村，但是我会在最短的时间内将它建成小镇，建成县城。小兄弟，不错，旗帜可嘉。不过我们等不起啊。二人是一点都不相信对方可以在自己的有生之年能够将小村建成小镇。要不这样，二位不如先留下来，反正你们也没有事情。等到玄德兄离开涿县时，你们再跟我回村子里一趟如何？二人没有接话，反而问道：小兄弟怎么知道玄德会离开涿县？涿县没有他的生存土壤，这里的土地上已经没有多余的空地让他们茁壮成长了。小兄弟说话好高深啊，你的意思是不是说他们在这里没有生存空间是吗？是的，人挪活树挪死，他们一定会走出涿县的。所以你们注定了跟他无缘，这辈子也不会再回北方了。萧晨完全是以后来者的身份提醒他们。这二人听到此话，却不知道怎么去反驳。他们确实也想到涿县确实没有什么好位置留给刘备，说不定他还真的会出走。尤其是这次拉起湘勇打黄巾军，要知道黄巾军在整个大汉朝都有，那他们还不是满大汉乱窜？二人越想就越不是滋味，看来自己的这些东西确实很有可能打水漂了。可二人又不想跟随军队一路打仗，他们还是喜欢原来草原放牧的生活，所以也没办法继续帮刘备什么了。到最后，二人开始怀疑自己太傻，对自己轻率做法深深的后悔。可以说萧晨破案很成功，只是二人还是想看看刘备募兵情况，毕竟不到最后谁都不会死心的。不过他们对于萧晨所说的失落国度提起了兴趣，问道：不知道你所说的失落国度有把握得到吗？萧晨如实回答道：这个把握很大，目前就我一个人知道。只是萧晨对于失落之国里面的情况一无所知，因为前世有人刻意的隐瞒，任谁得到这样的传送阵都会藏着掖着的。他问道：失落的国度还需占领吗？我听说里面一样都是需要建立自己的势力，还要跟当地的土著作战。你怎么知道的？萧晨疑惑地问道。我们也是听说的。那有多大呢？这个就不知道了，对方没说。你们是哪里听到的？在北方跟那些乌桓做生意的时候听来的。哦，萧晨想来这应该是其他失落国度的消息，这二人肯定也是不清楚具体的情况。那行吧，你们就先在这里先住下来，我去外面转转，等以后我带你们去我的领地看看。这次没有意外的话，忽悠他们来自己村子里暂住是没问题的，至于定居的话，那估计还需要费一番功夫。而接下来慕名而来的居然还有很多高级人才，比方说农民、矿工、伐木工等普通工种的人才都被刘备拉去当了兵，这让萧晨看得很羡慕。他也想去挖墙脚，可是传送费用太昂贵，代价太过巨大，性价比太差，索性就放弃了。请问这里是刘玄德的住处吗？一个陌生人的问话打断了萧晨的思路。见此人气势不凡，手臂上的肱二头肌不仅健硕，还极具爆发力，可能是一个习武之辈，应该不是一个普通人，但是他的穿着却极为普通。萧晨不敢怠慢，问道：是的，他确实在这里，请问你有什么事吗？我想来应征乡勇，不知道我行不行？不知道你是做什么的？为什么要来应征乡勇啊？我叫南宫博，铁匠宗师，因为被人陷害而家破人亡，才流落至此。萧晨大惊，这位竟然是距离掌门就差一步的铁匠宗师，莫非他就是涿县那位神秘的铁匠？请问你会打造什么品阶的武器？主要看材料，只要有材料，除了帝王级没有把握，其他都有一定的几率成功。我擦，怎么把这个大神给招来了？
萧晨一下子想到了，在罗贯中笔下有一位神秘的铁匠，三兄弟的专属武器可都是由他打造的。这人一出手就是3件神兵，可见他的厉害。不过如今系统为了增加神秘感，就让三兄弟的武器全都变成了自带登场，这让他的戏份一下子就变没了。不过系统既然安排这位神秘人物再次登场，那肯定是继续为刘备谋福利的。系统确实待刘备不薄，又送马又送金，还将铁匠宗师给他送来了。不过今后的刘备注定了流离失所，他带着铁匠宗师也没什么用，所以萧晨决定将这位南宫伯收归己有。你都是铁匠宗师了，为什么还有人要害你？我一次去山里寻矿的时候，意外找到了一处矿产，不小心说漏了嘴，被人惦记上了。他为了得到我口中的矿产，把我全家给绑了。萧晨内心一紧，问道：啊，那你的家人现在呢？他们全都被杀了。这种失去家人的痛苦，萧晨是最能体会的，感同身受的道：啊，为什么？你没有交出矿产的坐标？不是，我给他了，可是他为了不让矿产的秘密泄露出去，想连我们也一起灭口。好在我逃出来了，可我的家人却全死了。可恶，这种人该死！萧晨愤怒了，虽然这种人他见多了，但是每次听见这种事情，悲愤的怒火不由自主的升腾而起。第102章报仇任务。唉，不说这个了，你还是带我去参军吧。南宫伯的语气有些落寞和无奈，萧晨却劝道：南宫伯宗师，我看你还是不要去应征乡勇了。对方疑惑道：怎么了？他人招满了吗？不是，像你这样的人才去了，就是暴殄天物。南宫伯却坚决地说道：我只要我的家人报仇，你如果只是想要报仇的话，我或许可以帮你。萧晨开始展露自己的意图道，就怕他不想报仇，如果他想的话，那接下去必定会说你不行。怎么跟自己想的不一样？萧晨差点没岔气。萧晨不解地问道：为什么？他实力很强大，你去了只有送死。对方一眼就看出自己的深浅，萧晨没有气馁道：放心，我的实力强不强没关系，但是我想我有能力帮你报仇。你还是跟我说说吧，你想参军报仇的话太难了，因为就算你参军了，也基本上不可能报得了仇。真的吗？你真的可以帮我报仇吗？可对方是涿县的地头蛇，他有数千人的手下。数千人？对方是涿县朝廷里的人？不是，他的手下都是地痞流氓。那就没什么好怕的。你是想要全部杀光，还是只需要杀掉你的仇人？不用全杀了，我只想要报仇。那问题不大。南宫伯却摇头道：你想的太简单了，他现在和他的手下都住在矿产上，每天都在挖矿。我们一旦去了，就要面对他们数千人，数千的地痞流氓还不简单吗？萧晨说，真的还真看不上这些小混混，秒杀他们是一点问题也没有。但是我的仇人实力很强，比你强多了，放心，包在我身上。萧晨笑了，再强还能强得过关2眼？对方还是将信将疑。萧晨看出了他的疑惑，拍拍他的肩膀道：我保证可以为你报仇。话音刚落，系统声响了，叮！请你务必在今天为铁匠宗师南宫伯报仇雪恨，完成后南宫伯加入荣耀村，如果失败，永久失去收服南宫伯的机会。总算接到任务了，萧晨大喜。你跟我来，我去找个帮手。拉着南宫伯快步来到关羽身边。云长兄弟，跟你说个事，这位汉子的家人突遭不测，我想为他报仇，不知道你能不能帮帮他？他怎么了？于是萧晨就把南宫伯的遭遇大概说了一遍。岂有此理，走走，去杀了他。关羽可能想起了自己的遭遇，当即大怒，二话不说就提着刀朝着村外走去。张飞见了大急：二哥，你要去哪里？杀人！关羽没有废话，就简单2字：等等，俺也去。张飞哪里会放过这么一个好机会，想着也要去。不过关羽道：你别去了，这里招募兵马的事情就交给你了，我去就回。张飞还要开口说什么，就被一群前来应征的乡亲围住了，他根本脱不开身。说来那矿场离楼桑村不是很远，也就2个时辰的路程。我最近一直在偷偷观察，他们还在矿上都没出来。南宫伯开始慢慢介绍起矿上的情况，原来这个是一个能量石矿区，而且这个矿区还不是单一属性的矿区。据南宫伯说，他当时已经发现了好几种属性的能量石。萧晨听后也是大喜，这可是他最急需的能量矿。没想到完成任务后，不仅可以得到南宫伯，还可以马上打开乌孙国的传说阵，甚至张世平和苏双都可以收归麾下，妥妥的一箭3雕。你们看，就在前面那个山头的山顶上，真特么晦气，才挖了几天就挖没了，这特么的也太少了。老大，我们已经挖了不少了，仓库里这么多，已经有数千颗了，足够我们发财了。这么多兄弟都不够分啊？
早知道就不杀人了。这位老大还在懊恼不应该得罪一位铁匠宗师时，这时手下来报了：老大，不好了，有人杀上来了！什么人这么大胆？老大大为震惊，不知道是对方的报复，还是有人来抢他的矿产。老大，是南宫伯带着一个红脸大汉来了。那红脸大汉犹如杀神，一路杀上山来了。走，我们去看看。杀呀，杀呀！小混混们看见老大来了，士气如虹，朝着三人杀去。关羽一人当先，南宫伯和萧晨分列两旁，每有小喽啰近身，无一例外全是秒杀。有关羽在，这些小混混还没来得及近身，随手一刀10几人，身首异处。这红脸大汉是什么人？这么强？不知道啊，老大，我们现在怎么办？还能怎么办？你们继续冲上去挡住他。杀呀！他们就3人，耗光他们的力气。这些小混混连一般的弓箭都没有，只顾着埋头向前冲。可惜这些人根本挡不住3人前进的步伐，他们和蝼蚁没有两样，被踩在前进的道路上。怎么可能？他们到底是谁？老大，快跑吧！趁着兄弟们还在拼杀，等兄弟们拼完了就迟了。唉，看着3人离自己越来越近，此人见大势已去，果然抛下了自己的兄弟们，沿着另外一条路朝着山下跑去。南宫伯在上山那一刻就时刻注视着山顶的动向，见不远处的仇人跑了，大急道：不好了，那毛存跑了！云长兄，我们加快速度。关羽见事情不妙，也就不再保存实力，全身气势暴涨，身边的小混混全都不能动弹，3人杀人的速度立马加倍。一盏茶的功夫，身前的小混混死伤殆尽。3人来到山顶往下看去，那个叫毛存的人已经来到山下，正要往大路上跑去。唉，没想到被他跑了，下次想要杀他就困难了。南宫伯不甘地说道。关羽大喝道：小贼别跑，留下狗命！可他这一声并没有将此人吓住，反而跑得更快了。3人皆是无奈地看着他逃跑的方向，现在想要追赶显然来不及了。就在对方越跑越远时，突然草丛里跳出一人。带，哪里跑？突然间一杆犹如长蛇巨矛飞刺而来。103章宗师级铁匠南宫伯臣服。毛存的胸口瞬间被刺了一个透心凉。呸！无名小辈实在是太弱了，经不起爷的一矛。这人嫌弃地吐了一口唾沫。3人原本心已凉，没想到峰回路转，突然就被人给杀了。不过这人的衣着实在太过显眼，萧晨一眼就认出是谁。关羽自然也看出来了，道：是三弟，我们快下去。你们先走，我等下过去。萧晨还有事情没有做，不想现在就去。南宫伯急切的第一个跑去，他已经等不及看看仇人的死状，关羽也跟了上去。看着2人下了这座矮山，萧晨跑去找能量石存放点。因为刚刚死的人身上并没有爆出能量石，而南宫伯说他们一直也没出去过，那就说明能量石肯定还在山上某处。不过举目望去，就只有一间大房子，他便先跑去查看一番。房子的大门没上锁，简易的木门轻掩着，萧晨轻轻一推，哇！这一推不得了，在萧晨眼前，各种颜色的石头在闪着荧光，很直观的就可以感受到里面蕴含着不凡的能量。泛着淡金色的金属性能量石，泛着淡蓝色的水属性能量石。这里不用数都知道5行能量石都有了。萧晨大手一扬，所有的能量石全都吸了进来。再一看里面的数量，木属性能量石1547，金属性能量石1471，火属性能量石1322，水属性能量石1635，土属性能量石1588。这下爽了，以后都不用为能量石发愁了。一般人根本就用不到能量石，所以也没有市场。能量石难收集到不说，连价格都很高。如果按照10金币一块能量石来计算的话，他已经发财了。可这东西没人买啊，目前来看还是有价无市的状态，而且还是朝廷的管制物品，不能公开售卖。他这边还在继续找着能量石，关羽这边已经会合了。三弟，你怎么来了？大哥不放心，让俺来找你们，就一路打听过来。刚刚那集好像听到二哥你的声音，俺就跳出来将他给宰了。那大哥那边怎么办？他一个人忙得过来吗？那咱快回去吧。不着急，萧晨兄弟还在山上。刚说到萧晨，只见山顶之上一只白色玉虎驮着一人，快速朝着山下跑来，眨眼之间就来到了3人眼前。萧晨兄弟，我们走吧，贼手已伏诛。萧晨点点头，他又在那个矿区找了一圈，没有发现任何的能量石，就火速下山来。叮！铁匠宗师南宫伯大仇得报，虽然不是亲手除去，但确实已完成任务。南宫伯加入荣耀村，无额外奖励。这样的结果，萧晨已经很满意，获得了这么多能量石，还想要其他奖励。做人不能太贪。此时的他一脸的傻笑。主公，今日南宫伯大仇已报，请受属下一拜。南宫伯行礼，
萧晨赶忙收起傻笑道：“免礼免礼。”将跪在地上的南宫博扶起，顺便看了一下他的信息：姓名南宫博，职业宗师级铁匠，技能108锤法、冶铁术、开魔术、铸冰术、开风术、真火术。能力以自身的真火术助燃火焰，可以轻易熔炼各种矿石，将108锤法锤炼的随心所欲，同时又可以打造任何种类的武器，只要材料足够，几乎可以打造任何品阶的武器。另外擅长铸造模具，将普通兵器一次成型。专属装备霸天锤，锻造武器成功率提升 50%， 忠诚度80%。霸天锤锻造武器成功率提升 50%， 从黑铁品阶后开始递减，每节成功几率下降 10%， 有一定几率提升武器品阶。随机挖角成功，爽！要是多来几位这样的人才就更爽了。他倒是想苟在刘备的身边天天挖角，可这货太居无定所，而且随时可能吃败仗，搞得自己都有些同情他。萧晨兄弟，咱们快回去吧，大哥催了。萧晨一看地上尸体旁边并没有物品，那就应该被他们收起来了。好的，我们回去吧。二人没有继续追问南宫博的来意，要是问了就尴尬了，这么明显挖角的事情，恐怕亲密度直接暴降。四人回到村子，不过他们此时连村门口都进不去，密密麻麻的人群将道路堵得水泄不通。我操，怎么几个时辰不在，玩家怎么这么多了？萧晨也纳闷，这些玩家也太积极了吧，这可把关羽给看懵了。三弟，这是什么情况？我来的时候也没有这么多，你看我的。萧晨一见张飞要发飙，赶紧拉住他。翼德兄，别冲动，玄德兄把这件事情交给我了，你可不能乱来啊，还是让我来处理吧。于是他花了10个铜板，在自己的头顶上方打出了一行字：加入刘备阵营，请加入我建立的刘备行动群，听我号令。你们点我头上的字，申请入群。这次刘备的行动没有经过朝廷允许，一切都属于私下行动，所以玩家们不会收到任何信息，只能通过负责人统一发消息行动。而萧晨也正因为答应了刘备替他管理玩家，他才组建了一个群。很快，萧晨组建刘备行动群的人数从0直线增长到10万，而且这个数量还继续在增加。萧晨继续说道：好了，已入群的人先行散去，等待群内通知。没入群的人继续申请入群。瞬间前面的玩家开始散开，玩家们自然是去寻找任务或者练级去了。萧晨也不会留下，他头顶上的入群标识则是固定在上方，玩家们自行点击加入即可。在游戏里，玩家们就算知道了历史名人在哪里，但是如果一点亲密度没有，那就算面对面站着，对方也不会理会玩家。而亲密度的增加都是完成一个个任务达到的，所以这里的玩家只有萧晨和李默可以接近三兄弟。解决了玩家堵路问题，四人便前去刘备那边。你们二人去哪里了？现在就等你们了。刘备没想到萧晨真的能号召来这么多新人类，被这些玩家弄得焦头烂额，连他招募的乡勇都进不了村子里，这才让张飞去寻他们回来。萧晨笑道：我们去替天行道了，那些新人类我已经搞定，你有什么事情跟我说，我去交代他们统一行动。那可太好了。第104章刘备行动群。刘备给了萧晨一个头衔，另外萧晨也多了一个管理权限，这是为了方便萧晨管理。他虽是临时加入刘备阵营，不过群主可是永久的，除非他自动让出群主之位。他建群可不仅仅是为了方便刘备，还为了方便自己。可以说这个群就是他今后蹭刘备好处最重要的手段。另外有了权限后，萧晨开始设置组织架构图。他把自己设定成了金字塔顶端的群主，副群主有3个，一个负责日常群里的和谐叫日常副群主，一个负责军事安排叫军事副群主，一个后勤管理叫福利副群主。如今萧晨对于群里的玩家们都非常陌生，他自己也没工夫去管理玩家。他先是将李默安排在日常副群主的位置上，让他管理群里的日常，这叫任人唯亲，谁让他是自己人。他是金刚芭比，不仅可以用美貌诱惑住男人，又可以用武力震慑住这群人，绝对是不二的人选。另外2个位置就需要他们自荐，于是暂时关闭了群聊天，对着群里喊话道：兄弟们，欢迎你们来到刘备行动群，我是群主萧晨，我暂时已经关闭了聊天，大家先听我讲。我们现在群里已经多达10几万人，我一个人管不过来，这次我特地设置了3个副群主，一位日常副群主已经选定，他来维持你们群里的日常秩序和内部的协调工作。另外还需要2位，一位军事副群主，一位叫福利副群主。军事副群主顾名思义就是负责对外作战和平日里的组织包场练级。最后一位也是大家最喜欢的福利副群主，他负责分配群里的福利，比方说战后的战利品分配， BOSS 杀后的爆出装备分配，或者群里某位大佬打赏的红包。这么多人，副群主肯定是管理不过来的，所以他需要组建自己的班底。
副群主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来设置自己的组织架构图，只要经过我的同意，他就可以实施了。而这些位置都由大家投票来决定。当然了，要是某人干不好被大家轰下来了，那我们就重新另外选人。现在首先欢迎我们的李默日常副群主为大家讲2句。萧晨将发言权交给了李默。各位玩家，我和大家现在还都素昧平生，我这个人呢，平时是比较好说话的，但是谁要是在群里乱来的话，那可别怪我不客气了。我向来是以德服人的，对于不服气的，我会慢慢教育他。下面是我的平日里管教的视频，请大家欣赏一下。于是他把上次发给萧晨的视频发给了大家，这视频看得大家心中直冒冷气。不过既然对方是美女，男人们也没什么意见，女人们就更没意见了，就算有意见那就忍着。好了，我想说的就这么多，接下去就让群主继续说吧。萧晨见目的达到，继续说道：好了，那接下去我们就开始选军事副群主和福利副群主。你们谁想竞选的自己报名，将自己的优势展现出来，最好是工作室负责人或者工会会长，平时有这方面经验的玩家。接下去依旧没有开放聊天权限，而是给每个人一个申请按钮，如果谁想做这个副群主，那就点击进去，然后将自己的所有优势写上去，让大家去选择。群里的玩家果然是卧虎藏龙，很快就有人将自己的信息发上来。小杰好像胖了 ，Oh my god， 等于地大算不上优势。要是算的话，我报名福利副群主。人菜瘾大，我会教大家怎么走位，怎么射箭。虽然我很菜，但是不妨碍我指点江山。我报名军事副群主。萧晨看得眉头直跳，怎么出了这俩二货？不过正经的很快就站出来了。洛离商，我洛离商想要竞争军事副群主职位，我是洛河工会会长，我是豫州过来的。虽然工会里的兄弟们不能悉数过来，但是我已经带骨干来了，希望大家可以选我。南向青衣，我南向青衣是咱们涿县的本地工会青帮工会会长，我来竞争福利副群主职位。我决定先拿出100万信用币来做我们群的启动福利资金。而接下来报名者非常的踊跃，不停的有人发出自己报名条件，而且越来越夸张。而原先那些报名了的也在同时修改自己的条件。足足过了10分钟，大家才渐渐停歇了。萧晨见大家都写都差不多了，便道：好了，我宣布报名现在停止，我先把几个捣乱的给删除了，剩下这些人票数越高的就由谁当选副群主。很快，洛离商和南向青衣的票数开始一路领先，二人在前世就非常的出名，他们都是本地玩家的直牛耳之人物。洛离商的洛河工会会长，前世在袁术的眼皮子底下发展壮大，又暗中联系曹操，在这样的左右勾连之下，实力突飞猛进，他们在玩家中的实力也是很靠前的。而南向青衣则是以土豪闻名天下，他经常在拍卖会上一掷千金去拍下自己喜欢的物品，而这次他将原来的条件改为了1000万，这让他几乎没有了对手。最终不到1分钟的时间就决出了胜负，洛离商以微弱的优势击败了竞争者，拿下了军事副群主职位，而南向青衣则是以超过半数的优势拿下了福利副群主职位。好了，此次竞选结束，我们已经选出了3位副群主，接下去就由副群主们自己去规划他们的布局，等有了结果后继续竞选。好了，你们继续聊天吧。总算是开放台聊天了，憋了一肚子话的玩家们气氛之热烈，连聊天信息都看不清楚他们在说些什么，信息全都是一闪而过。大家说的无非就是群主威武、副群主万岁之类拍马屁的话语，萧晨懒得做出什么回应。见萧晨忙完，刘备道：刘刺史为了对付黄巾军，如今正在号召乡勇，如今我兄弟3人也算有了一点实力，我想先去他那里讨要一个讨贼先锋官，凭我们的实力一定没什么问题的。第105章，男人的痛，何止是没有问题，就算取代他都没任何问题。这话想想是可以的，但是对绝不会说出去。在下也是这样认为的，要不我们现在启程出发去涿县吧？被已经招募的差不多了。你那里怎么样了？也已经差不多了。好，二人一拍即合，当即决定进兵涿县。萧晨当即在群里发话道：兄弟们，去涿县了，马上可以去杀黄巾军拿积分了。他这一喊，玩家们立即停止了手中的事情，全都赶往涿县。在去往涿县的途中，队伍非但没有减少，反而壮大了很多。那些姗姗来迟的玩家们在中途遇到了萧晨，直接加入了队伍中。队伍行军有些太无聊，系统比较人性化，不会让玩家一直这样在线跟随大部队。玩家们可以选择挂机跟随大部队，自己可以忙其他事情，比方说玩游戏、外出、做羞的事情等等，只要在战斗的时间上线就可以。而系统也会不间断的发送实时消息给玩家。这时的萧晨也下线了，他打算找点吃的。玩家们入群点击他头上的招牌就行，入群后也有人管理。在货架上翻找了半天，发现自己不知道想吃什么，店里的食物已吃腻了。就在他为吃食而发愁时，突然传来了一阵啜泣声。什么情况？谁在哭？
猥琐胖。萧晨按着声音慢慢寻去，在一个角落里，果然发现了这个胖子。韩蛋，你在这里哭什么？没什么，没什么。眼睛发炎了，哭一下有助于消炎。胖子听到是萧晨，立即站了起来，起身就要走。萧晨怎么会不知道他心里有事，拉着他道：兄弟，有什么事就跟我说，不要一个人藏在心里。胖子犹豫了一下，心中的痛又开始揪心了。算了，这事找你也没用。说完就又想走，可萧晨就是不让他走，继续道：那个女的到现在也没回来，是不是因为她？这种滋味萧晨不是没有体会过，这种痛他现在还时不时的会涌上心头，只不过游戏会让他渐渐淡忘。胖子沉默了，他不再说话。萧晨明白自己说对了，女人嘛，多大点事啊，不就是被踹了吗？旧的不去，新的不来，过段时间就好了。胖子再也憋不住了，大哭起来。兄弟，我伤心，没事哭出来就好了。猥琐胖不用为这种女人伤心，跟着哥，以后天下女人多的是让你去泡。我是舍不得她的技术，只有她知道我喜欢什么。唉，萧晨叹息一声，看来这个胖子情关难过了。既然还喜欢，那就去追回来嘛。男人嘛，面子算得了什么？不可能了，我被戴绿帽了，我这辈子也不会再去找她了。绿帽？你看见了？你这几天不是一直都待在我这里吗？萧晨对于他被戴绿帽一事有些不敢确认，毕竟捉贼捉赃，捉奸捉双。我看他去了一个陌生的地方，到现在还没出来。那个地方不是他的家。你看他进去的？不是，给他买的电话我有定位。这下萧晨明白了，原来是这么一回事，但是也不能一定就确定他女友出轨了，万一是去他闺蜜家散心了呢？韩蛋，我觉得这事你还是太武断了，只要不是亲眼所见，那就不能妄下定论。走，我们现在去看看。这一下听得胖子有些期待，他道：真的要去？去，不管是不是出轨，你不能自己一个人胡思乱想，死也要死得明白。胖子这才点了头，他也希望是冤枉对方了，真的不希望是被绿了。飞的缓缓停在了导航定位位置，人家的阳台。二人刚刚来到门口，便听见里面有很大的动静。主人，快点，奴家就要死了。我操，什么情况？战况这么激烈吗？萧晨听到房子里面的声音，萧晨一愣。此时胖子已经怒火中烧，举起拳头就要砸门，却被萧晨拦住了。他轻轻一推，大门便被推开了。连智能锁都没装吗？这让二人小小的吃惊了一下。推门后发现原来是全息电视开着，里面播放着大约笨的爱情动作片，而且还是自动语音翻译后的。虚惊了一场。两人相视一眼，便二人轻手轻脚的踮脚而入。他们现在进入的应该既是客厅又是餐厅，这里的装修颇有古朴之风，说人话就是很简陋。屋子里的家具起码都已经用了几十年，墙上的墙纸都已经开始泛黄凸起，很多处地方还有一圈一圈的黄色水渍，隐隐有脱落的迹象。这个餐厅不大，这里除了能摆放几张木凳和一张饭桌之外，便是一张老旧的沙发。他们的右手边有一扇门，也是整个房间里唯二的一扇门了。没有意外的话，女人就在这里了。二人继续蹑手蹑脚地朝着那门走去，还没到门口，屋内飘来一阵海鲜市场里独有的鱼腥味，这味儿还挺重。只听屋子里有男人的声音发出：老婆，几天不见，你柔韧性又变好了。女人只是发出迷迷糊糊的声音。萧晨也看见了眼前这一幕，没想到他的女友练过瑜伽，柔韧性这么好，足足180度劈叉，看得萧晨啧舌不已。一把洒水壶在花丛上不停地洒水，中间有一只蝴蝶在不停地扇动着翅膀。下一刻，它们紧紧地连在一起。胖子再也忍不住了，顿时大怒，满脸不忿地冲进屋去。门口突然传来的声音让屋内二人大为慌张，二人的修炼到此结束。还没等胖子开口，那男的就率先开口了。他怒视着胖子道：你是谁？你来我家干什么？胖子可不管这么多，抓起男人的胳膊就像一拳头抡过去。不过男子根本就没有害怕，他不顾湿漉漉的身体，抬手便要抵挡。而此时的女人看见韩蛋，整个人打了一个哆嗦，她明白这件事情瞒不下去了。正当二人就要扭打在一起时，女人开口了。第106章，她的脚气上头。此时莹莹的身上不知道什么时候多了一床被子，她开口询问道：韩蛋，你怎么来这里了？胖子哪有功夫回答他，还要应付眼前的男子。萧晨正要上去帮胖子，哪知那男子又开口了：你们认识？胖子见男子这么说，气急败坏地说道：她是我的女人，你说我们认不认识？你他妈是谁？为什么睡我女人？你女人？男子脸色大变，指着女人道：这个胖子是谁？你们是什么关系？莹莹立即失语，低头看地，不敢说话。
看着自己的女人没有言语，他越想越生气，突然挣脱开胖子的手，一把拽住女人道：“好啊，没想到奸夫竟然打上门了，你特么的给我说清楚，这男人是谁？”莹莹慌忙解释道：“老公，你别乱想，他只是我的普通朋友。”然后又转向胖子道：“韩蛋，你快点走，我怎么可能是你的女人？他是我的老公。”老公？你们？这一句话让胖子乱了方寸，搞了半天，原来他才是第三者。一时间根本没办法相信对方是有妇之夫，愣在了原地，也不知道在想些什么。萧晨见事态朝着他们不利的方向发展，赶紧将胖子拉起来就往外走去。“你们别走，给我说清楚再走。”男子开始不依不饶，上前一把拽住胖子的衣袖。萧晨赶紧说道：“兄弟，这是误会，现在误会解除了，我们也就走了。”他这时没敢乱来，赶紧道歉，可男人哪有这么好打发的？我操！这要是不说清楚，你们都别想走。说到底和我的女人有什么关系？莹莹又不知道什么时候穿上了外套，一把抱住男人的大腿道：“小刚，我们真的什么事也没发生，我特么信你才有鬼了。”男人一脚踹翻了女人，胖子看见后立即挣脱开萧晨，大怒道：“你干什么？干嘛打他？打女人？我打自己女人关你什么事？怎么你心疼了？不是说你们很清白吗？”男子一连串的反问让胖子再次哑口无言。看着女人跪在地上苦苦为他哀求，胖子恻隐之心动了。就算她是你老婆又怎么样？那你也不能打女人啊。萧晨看胖子还想纠缠下去，心知不妙，那这事就不好收场了，又拽着他离开。可胖子的倔脾气上来，哪里肯轻易离开？你不说我还忘记了，你他妈是怎么找到我的家里来的？又低头指着女人道：“你是不是带她来过家里？”女人坚决摇头道：“我没有，真的没有，我们只是朋友。”我操！不说是吧？说完，男子再次一脚踹在了女人的肚子上，顿时被踢翻在地，双手紧紧地按在腹部，表情极为痛苦。男子还不解气，正要继续踹向女人，胖子看不下去了，一把扑在了女人身上，任由男子使劲踹着。萧晨没想到这死胖子对这女人还是真爱，这个时候了，为了她能够挺身而出。莹莹，是我的错，就让他打我吧。胖子这话再次让这男人怒火中烧，后背肥厚的脂肪被踹得颤抖个不停。这下萧晨不能再忍下去了。刚刚在事情还没有激化之前，他想带胖子离开，可现在事情已经没办法再和平收场，便上前一把揪住男子的衣领，将他提溜了起来。还别说游戏对现实的加成还真管用，就凭着巨限10%的实力，就轻易的将男子举起。一旁的胖子都看呆了，自家的兄弟什么时候力量变得这么大？我说你还没打够是吗？要不是看在他们有错在先的份上，我绝对饶不了你。萧晨瞪着眼睛，恶狠狠地说道。但仅仅只是拽着对方，并没有动手。毕竟这次是他们有错在先，擅闯民宅，而且胖子还睡了对方的女人，说破了天都是他们错。这要是先动手，那估计自己没有10几个 W 就别想脱身了。而悬在半空的男子已经被萧晨的气势给吓到，乖乖地做起了鹌鹑。以他的见识，没人可以单手提起140斤的他。对方的实力太强，明智的他选择了暗中报警，等警察来了，那就一切交给警察叔叔。萧晨见男子被吓唬住了，便拉起胖子要走，可女人死死地抱着胖子不让走。女人知道就这么走来，她的男人肯定会打死她的，于是胖子索性带着她一起走。这下男人不干了，这要是让他们走了，那自己可就真成大王八了，当即抓住了女人不让离开。这下变成了拉锯战，一时间气氛有些尴尬，双方纠缠了好久，依然还在原地揪拉拽着。不过这时警察叔叔也来了，他们一进屋看到这个情形也有些迷惑，便问道：“谁报的警？”“是我。”他们两人擅闯民宅，而且还强抢民女。警察都听懵了，这都什么年代了，还有人强抢民女？他说的可是真的？胖子立即喊冤道：“警察叔叔，他家暴，我是来将他带走的。”警察又询问女人，此时的他根本就说不出一个字，因为不管他说什么都是错。气氛再次变得沉默。警察见这事有些蹊跷，便道：“你们4人都跟我去警局一趟吧，这特么太耽误事了。”萧晨暗骂，他发誓这辈子都没有干过坏事，这警局还是头一次去。没办法，警察叔叔公事公办，他们也就只有乖乖的去。又在警局调查了好几个小时，2人才被放出来。这是不违法，但是违背道德，胖子也是受害者。而刚刚他们从始至终都没有伤害到那个男子，所以警察叔叔也就从轻发落。而男子的家暴也被警察叔叔给教育了。至于那个莹莹，恐怕结局会不怎么好。最后女人怎么跟警察交代，萧晨不清楚，也不想知道，这女人是自作孽不可活。离开了警局，萧晨安慰道：“兄弟，看开点，那个女人不是什么好女人，以后别联系就是了。”
话是说给胖子听的，他何尝不是说给自己听的？他现在的成就比之以前好了千倍万倍，以后想要什么样的女人找不到？看似想通了的胖子说道：“哎，好吧。”从此往后再也闻不到他那42码的脚气了，他的脚气让人上头。我操！你特么这是什么重口味的癖好？萧晨被这突如其来的虎狼之词给雷焦了，以前没想到这猥琐胖还有这样的爱好。第107章，刘备部队遭遇埋伏，忙活了一个晚上，二人总算回来了，而刘备还在焦急地等待着他灵魂入体。一上线，刘备告诉他有紧急情报传来：萧晨兄弟，你可算来了，我已经取得了刘刺史的信任，他命我立即前去阻击前来冒犯我捉县的黄金贼人。你来的正好，赶紧喊上新人类们跟我前去应战。好的，我这就去点起人马。一天过去，萧晨看了一下自己群里的人数，嚯，300多万了。刘备这号召力也太强了，不知道曹老板是不是也已经出发了？作为三国执牛耳的人物，曹老板的号召力可是比刘备还要强大。好在刘备手下的粉丝太多，这也让他跟曹操的抗争中不落下风。萧晨先是对所有人发了一个紧急集合通知，接着开始全群动员。兄弟们，来大活了，赶紧回城，马上就要出发杀黄金了。一声令下，整个捉县的玩家们都开始动起来了，买药的买药，修理的修理，组队的组队。玩家们都有各自的小团体，没有的就开始临时组队，而那些工会组成了完整的队形。因为萧晨昨晚被猥琐胖的事情给耽误了，导致各位副团长递交上来的组织架构图他都还没来得及看。就算他现在确定，也没办法选出岗位内的人员，时间上太过匆忙。还好可以通过这次战斗，可以考察将来中层骨干的人选。萧晨大概看了一下3位副群主递上来的组织架构图，只有福利群的副群主南向青衣的最简单，他连自己的手下都没有，只有一张福利群的规章制度。萧晨看了一下觉得不错，里面规定了战利品的分配原则，还有一些福利的分配规则，把能说的都说了，没说的他点头同意。然后南向青衣会将这个规章制度做出一个分配系统，这个系统可以做到相对公平，毕竟多劳就应该多得。另外还有一些福利是需要运气的，这也可以适当的增加群的活跃度。能制作出这个规章制度，想来他肯定是请高人做了设计。而李默则是将自己的部门基本变成了一个人力资源部，里面有各种繁杂的岗位，有什么矛盾调解员、纠纷仲裁员、执法大队、谍报队、物资采购组、生活职业部等等，凡是萧晨能想到的里面应有尽有。正因为群里的人数够多，杂七杂八的事务才多，他需要的副手才要够多，这样不至于每天手忙脚乱的。所以萧晨也同意了。而负责军事的洛黎商化的组织架构图大概结构都是以10人为单位，最低的职位为10常，管理着10个战斗人员，再由一个百夫长管理10个10常，以此类推，产生了千夫长、万夫长、少将军、中将军、大将军。另外还有一个参谋部，将来是给那些谋士或者儒士们进入的。而这个大将军肯定是需要萧晨来当的，洛黎商自己作为中将军，至于其他人就只能通过这次战斗来考察，而且这是全体人员都会关注着。刘备的部队已经开始在城外整装待发，兄弟3人不打算让黄巾军兵临城下，准备去主动会一会他们。萧晨也紧随其后来到城外。为了玩家们能够跟上大部队，他在群里每隔几分钟就会发出大部队的位置。这次因为没有提前通知，也只能如此安排。刘备3兄弟带着这次招募的数千兵勇走在整个大军的第1梯队，而萧晨的玩家们则是在第2梯队。这次因为没有人调度，所以玩家们的队伍太过散乱，萧晨也没有好的办法。此时萧晨见身后乌泱乌泱的人群，连人数都没办法清点，而且队伍中时不时还有玩家加入，场面看起来相当的混乱。刘备没想到会有这么多新人类跟随他们作战，更没想到这个萧晨能力这么强，竟然可以组织起来这么多的人马，这让他自惭形秽。自己这点人马跟对方一比，简直啥也不是。赶紧让萧晨跟他们3兄弟并排开路，这让其他玩家看到了，羡慕不已。群主这都跟3位大佬平起平坐了吗？队伍就这样一路前行，很快探子回报：报，敌人大军正在前方10里大兴山下扎营。好，全军继续前进。就在刘备大军行进到大兴山下不足2里地时，萧晨隐约看见大寨前方一杆举目大旗立于营寨之中，旗子上一个鎏金城字迎风摇摆。程远志，萧晨第一时间就想到了此人。哈哈，看来这些黄金贼根本就不知道我们会来，我们现在一鼓作气将他拿下。刘备见敌人的士卒还全都在营帐内毫无防备，看样子对方还在休息。玄德兄，我看还是小心些吧，先派探子去查看一下。萧晨兄弟，无妨，你看他们的营寨的数量，想来人数不会太多，只要我们全体冲击过去，对方必定抵挡不住。小心有诈呀！萧晨还是提醒道。此时张飞不屑道：
乌合之众不足为虑。大哥放心，有俺张飞在，看俺杀进去，取敌将首级！杀呀！张飞手中丈八长矛奋力指向敌营，他身后的士兵得到命令后，水银泻地般朝着敌人的住的冲去，而玩家们更是迫不及待地向着前方冲去。还没等他们跑多远，道路两旁异变突生，那山坡后面的羽箭犹如飞蝗一般疯狂地飞来。最先遭殃的是刘备的乡勇，他们被密集的箭雨射成了刺猬，数千人生死不明，哀嚎遍地。不好，道路两旁真的有埋伏！萧晨大惊，他从这次羽箭的密集程度可以推算出此处伏兵人数不在少数。刘备见自己的士兵死光，一边是痛心，一边又慌道：这可如何是好？关羽此时面无表情，道：大哥莫慌，我前去助三弟。说完便也打马冲去。就在此时，路上再次升起异端，只见玩家们的脚下不断有黑烟冒出。萧晨大喊道：快撤出黑烟位置，他们要放火了！第108章降雨术发威。果然，萧晨话音刚落，玩家们脚下黑烟便化作了火苗，火苗瞬间变成大火，将一众玩家全都淹没了进去。啊！我要死了！特么的，我还没看见敌人呢，这就要死了！出师为洁身先死，常使英雄泪满襟。我操！都这个时候了，你还有心情吟诗？因为这次队伍太过密集，大火起时，玩家们还在习惯性的往前走，一时间根本没办法疏散开。大火内玩家的血量快速被清空，只有在大火边缘的玩家才侥幸捡回了一条性命。此时黄金玩家的箭壶射空，他们看准时机，从道路两旁的山坡上杀下来，将刘备玩家夹在中间，瞬间双方变成了苦战。此时火焰将自己的玩家队伍分成了两截，后面人马没办法增援。黄金玩家打算先将这部分人剿灭，再去对付后方的玩家，可以说的他们的计划一点问题也没有。只是此时张飞完好无损地站着，这对他们来说是一个极大的变数。射向张飞的那些箭矢被他抡起的长矛飞轮给挡飞，一个人犹如定海神针一般死死地扎在队伍的最前头。而自己这边的玩家们迅速向张飞身边靠拢，来寻求一些安全感。萧晨下意识想到自己的群里有奸细，自己不断播报着坐标，他们自然就知道了这边的行程，要不然他们不可能提前就准备的这么充分。这是他大意了，可这么大的一个群有奸细是在所难免的。不是他没想到群内存在奸细，而是他没想到玩家之中竟然有厉害的谋士，他是小看了天下的玩家。这个谋士一定不是玩家，而是某位高级 NPC 或者4级新增历史武将。至于历史武将，他觉得不可能，因为连他都还没有招募到，其他人根本就不可能。他也不打算找出这个奸细，这次根本就没办法找，目标太大，他不可能搞得人人自危。大兴山下，黄巾军渠帅营帐，没想到那些新人类还真的成功了，这伙他们可是准备了好几个时辰才准备好的。渠帅，我们不能小看了这些新人类。看来有必要和他们加强联系，他们可是我们太平道将来必不可少的助力。渠帅，这次要是我们赢了，战利品怎么分？全都给他们吧，这样下去我们都不用参战了。是。关羽站在前面，看着陷入苦战的张飞，只能焦急的等待。好在张飞应付的颇为从容，丈八蛇矛挥动之下，黄金玩家们死伤无数，他这种等级的武将，群攻伤害简直无敌了。目前为止，玩家们根本就近不了他的身，全都被他的丈八蛇矛上发射出的气劲箭杀。张飞在战马上不停地将矛尖上的气劲撒出，被打到的玩家无不身死当场，而玩家们掉落装备全都被封印在了地上。只有等到战役结束分出胜负时，战利品都会归胜者一方。三弟，顶住啊！这该死的大火不知道什么时候会燃灭。关羽暗自想着，刘备却不停地念叨着，这可怎么办啊？三弟可千万不能有事啊！现在上天要是能够降一场雨就好了。对啊，自己不是有降雨术吗？虽然不知道威力怎么样，不过可以试试。这话被萧晨听在了耳朵里。这次系统肯定是不会让刘关张身死，那自己如果帮忙的话，系统肯定会站在自己这一边。想到这里，他没有犹豫，果断出手了。下一刻，他像似附魔了一般，全身颤抖，口中念念有词。刘备看见身旁的萧晨，愕然地想着，这是在跳大神吗？还是羊癫疯？不过见萧晨并没有什么其他举动，就没打断他施法。只见此时天空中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乌云密布，电闪雷鸣，顷刻间暴雨不期而至。轰隆隆，轰隆隆，轰隆隆，哗啦啦！这雨来得太过突然，雨量又特别的大，大火很快被浇灭，这让刘备阵营的玩家士气为之一振。可这雨却没有想要停止的意思，大雨中让玩家们的战斗更加吃力。被暴雨打在身上，全身已经浸透，现在每次挥出武器都变得无比费力。而张飞却没有受到什么影响，依旧英勇杀敌。此时
后方的援兵终于可以和前方的部队会合了。这次来伏击的玩家数量明显比刘备这边少了很多。刚刚因为被拦截，所以才感觉对方的玩家人很多。可现在等所有刘备玩家汇聚在一起后，他们才知道自己的人数占据绝对上风。萧晨根据战时统计看到，此次参战的玩家已经达到了200万人，而对方可能只有己方的一半。现在有了关羽带头冲锋，瞬间就在黄金玩家中冲开了一道口子。这道口子随着时间的推移越拉越大，直到跟张飞会合。这时候的黄金玩家们基本上已经败局已定，而萧晨依旧还在施法，也不知道他是故意的还是完全沉浸在其中。大雨一直持续了2个小时，精疲力尽的萧晨虚脱了一般瘫在了白玉飞虎上。他睁开眼时，看见雨水形成一条巨大的湍流，他们顺着这条大路冲向了大兴山下黄巾军的寨子中而去。刘备讶异地看着萧晨问道：“萧晨兄弟，刚刚这雨是你求来的？不好意思，第一次求雨没有控制好力度，让你淋成了落汤鸡。”萧晨没有直接回答，却明白告诉了刘备，这雨是自己搞出来的。没想到你这么厉害，竟然懂得天师的道法。哈哈，这只是偶然得来的，不足挂齿。玄德兄，你就让我休息一下，我实在是太累了。萧晨强撑着最后一个字，说完便沉沉睡去。大兴山下，黄巾军瞿帅营帐。不好了，瞿帅，大水漫灌，我们快跑吧。什么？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雨？瞿帅，这场雨有违天道，对方有高人。高人？谁？这个不清楚。二人一打开帐帘，就看不远处大水朝着自己这边滚滚来。我命休矣！啊！整个黄金营帐瞬间被大水冲走，生死不知。第109章兑换历史武将命格。也不知道过了多久，此时的萧晨躺在了一张老旧的木床上，脸色发白，嘴唇上的死皮早已干瘪。他动了。李牧突然看见萧晨的眼皮眨了几下，尖叫道。可能被李牧的尖叫声吓醒的萧晨，手指微微动了动，恍恍惚惚睁开了眼。刘关张三兄弟看见他醒来大喜：“萧晨兄弟，你总算醒了，你这一睡就是7天，我们都快担心死了。我这是在哪？”萧晨嘴皮子微动，那声音轻若蚊蝇：“萧晨，你总算醒了，担心死我了。你已经被我们带回捉县。”没想到李牧也露出了小女儿姿态，担心起了萧晨。按他的理解，游戏中无论怎么样都不会危及生命，可萧晨从那天施法后一直昏迷的到现在，这让他重新认识到了这个游戏的不一样。呵呵呵，没事，我死不了，我先下线，快饿死我了。萧晨听到自己在捉线后果断下线，系统已经亮起红灯。他明白自己这次玩大了，被系统给惩罚，他发誓再也不这么拼了。系统当时给他了他好几个提示：叮，火势已灭，请问是否继续降雨？继续降雨可能造成人员伤亡。他一听会造成杀伤，那肯定需要继续。不久后，系统又给他叮，暴雨将会造成这一带洪水泛滥，是否还继续？要得不就是这个结果吗？当然继续。叮，请立即停止降雨，否则您会被法术反噬。反噬就反噬吧。萧晨依然没有停止，直到他听到叮，请立即停止降雨，否则您会有生命危险。这时他才果断停下了降雨。不过当他停下后，整个人已经快不行了。醒来后便是如今这个样子，他想想都有些后怕。要是没有提醒，那到时候系统一定会提示。叮，恭喜您成为全服第1真身死亡的玩家，奖励帝王级棺材一副。那可就悲剧了。迈出游戏舱，整个人都是虚浮的，看什么都是双影。踉踉跄跄着抓住了一个货架，伸手想要抓住一根香肠，可抓在手中的却是一包瓜子。我操！算了，蚊子再小也是肉，能吃就吃吧。要是香肠的话，可能连咬开的力气都没有。萧晨也只能如此想，手中的瓜子颤颤巍巍地递进了嘴中，香是真的香，毕竟7天没吃东西了，只能靠营养液勉强维持着生机。他倒是没吃几颗瓜子，可能是生理上感觉到腹中终于有食物进来，手也没那么抖了，便放开了瓜子。这么多天没吃，这东西吃多会要人命的。晕乎乎的他从货架上拿起了一杯雪梨水，便喝了起来，足足喝了2大杯，他才心满意足地喝饱。有了力气的萧晨再次回到游戏里，一上线就听见系统的叮叮声。叮，您和关羽的亲密度达到30点。叮，您和张飞的亲密度达到20点。叮，您和刘备的亲密度达到25点。刘备那双大手已经紧紧地握住了萧晨的手，热泪盈眶，道：“萧晨兄弟，这次可多亏了你，要不是你出手，3弟就危险了。”萧晨再一看其他2人，也都是感激地看着他，笑道：“小事一桩。萧晨兄弟，大恩不言谢，你醒了就好了。我们现在要给你发战利品。”哦，好，我都还不知道
我这次获得了多少积分呢？刚说完，系统声音继续响个不停。叮！大兴山战斗结束，因为群主享受玩家们杀敌加成，获得1万积分1%。叮！您击杀了12万普通黄金兵，获得积分24万。叮！您击杀了3万初级黄金兵，获得积分30万。叮！您击杀了1000中级黄金兵，获得积分5万。叮！您击杀了副将邓茂，获得积分5万。叮！您击杀了主将程远志，获得积分10万。萧晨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看到的，这一觉醒来竟然多了这么多的积分。他此时的积分是 95.502万、95.502万。我操，这太特么爽了！这可是自己用半条命换来的，总算物有所值。你来看看这次的物品吧，那些不值钱的物品已经被兑换完，剩下就几样了。刘备歉意地说着，不是他不想拖到萧晨醒来再进行兑换，而是玩家们实在是等不了，他们还需要兑换了物品去练级。好在萧晨确实也看不上那些东西，他看了一眼刘备递出来的清单，眼睛都看直了。程远志命格所需积分50万，邓茂命格所需积分30万，却伤刀程远志专用所需积分5，随命格相送。破军矛邓茂专用所需积分5，随命格相送。却伤铠程远志专用所需积分5，随命格相送。破军铠邓茂专用所需积分5，随命格相送。枣红马所需积分1万，黄鬃马所需积分1万。看了上面仅存的这几样，这些装备全都是他们2人死后留下来的，没说的全都拿下，这叫早买早享受。历史武将的命格是必须拿下的，他们的晋升成功几率达到了100%，因为系统是不允许他们消失在游戏中的，就算死了也要便宜了玩家。不过所需的积分可就不是一般玩家可以兑换的，这次能够全都兑换过来，还多亏了前几天那20万积分，兑换过后的积分就只剩下 13.502万、95.502万。萧晨已经想好了，将邓茂的命格拿过去给朱剑桥，至于程远志的命格就暂时放着。潘大龙肯定是用不了的，有空就拿给周牧。看着萧晨将上面的物品一扫而空，看得刘备目瞪口呆。萧晨兄弟，你竟然可以将上面的物品全都兑换走，你哪来这么多积分啊？玄德兄有所不知，除了这次获得的积分，我以前也有呢，不过这次都花完了，你要是再拿出东西来，我也兑换不了了。其实刘备看见2人的命格也很眼红，他如今太缺兵少将了，要不是3兄弟加起来获得的积分都不够，就根本轮不到萧晨来兑换了。他见萧晨兑换了，心里别提有多憋屈了。不过毕竟他们的亲密度已经这么高了，那3兄弟也做不出杀人越货的事情来。叮！警告，您还有10分钟时间，请尽快将奈良石放进传送阵，否则将全幅播报乌孙国传送阵位置。第110章乌孙国传送阵开启。我操，这是什么情况？萧晨被吓了一个机灵，系统突然就对自己开始警告，而且毫无症状。吧嗒吧嗒吧嗒，萧晨坐上白玉飞虎就直奔传送阵而去，连跟几人告别都来不及。萧晨兄弟，你这是去哪？刘关张3兄弟看着萧晨急速离去的背影，皆是莫名其妙，心中疑惑什么事情这么紧急。花了1个多金币，从枫叶镇的传送阵中火急火燎地跑出来，命令白玉飞虎急速朝牛头山寨疾驰而去。快一些，再快一些！越是紧急，感觉时间流逝的越快。萧晨现在恨不得自己加上3条腿，帮白玉飞虎去蹬。官道上，所有人行人只看见一道猛虎残影一掠而过，眨眼间就消失不见。快快快，快开门！赶紧的！守卫看见是萧晨，没有丝毫犹豫，立即将石门打开。现在开始倒计时，19。萧晨1秒都不敢耽搁，石门刚刚露出一道缝隙，白玉飞虎便强行往里面挤。3、2、1、0，叮咚！全三国播报！叮咚！全三国播报！叮咚！全三国播报！沃日尼玛，别报啊！我已经站在传送阵上了呀！萧晨不敢有任何的犹豫，飞速取出5行能量石，开始一颗颗的按在5芒星的5个角上。叮咚！失落之国乌孙国传送阵被发现，它的坐标是徐州。安上最后一颗传送阵后，系统的播报终于停止了。呼，总算赶上了，萧晨这才敢大松一口气。叮！恭喜玩家萧晨将乌孙国传送阵点亮，从现在开始，您将拥有此传送阵的使用权。而玩家们被吊起来的心却怎么也放不下来，看着系统久久没有说出坐标位置，他们开始狂躁了。系统，你特么的倒是说出来，坐标是在徐州的哪里啊？尼玛的，最关键的地方不说是几个意思啊？别等了，系统拉屎去了。萧晨觉得这是蹊跷，他按耐住前去乌孙国的好奇心，也要把这件事搞清楚。
一连翻看前几天的信息，原来不是系统突然通知的，而是在他昏迷的这几天内早就提醒过了，是他没听到而已。好在没有铸成大错，这也算是侥幸了一回。要是迟10分钟醒来，那后果将不堪设想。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此时才关注到响个不停的好友列表。萧晨，你去哪里了？那3兄弟现在还在懵逼中，你快点回来啊！还有群里的兄弟们正等着你确定选举的结果呢。萧晨，你在干嘛呀？快点回复啊！这是美少女壮士李牧发来的消息，还有陌生人要求添加好友请求的。在了在了，刚刚有急事，我跑回自己的领地了。你跟刘备说我迟几天过去，有事就先找你联系，再传达给我。我现在就去确认群里的选举结果。我等下回村把你加到荣耀村里，你记得同意。好的，那就不打扰你了，你先忙吧，这边有事再联系你。李牧很善解人意的回复了。萧晨微微一笑，没想到这个金刚芭比做事一点都不瞒。他又打开了群里各个位置的投票结果，确认了那个票数最高人。这样一来，他的刘备行动群算是开始迈上了正规的步伐了。他已经将陌生人进行了加密，除非是对方知道他留下的暗号。所以陌生人只有2位，南向青衣和洛离殇。老大在吗？萧晨老大在不在？加我。萧晨便回了他们几句话。好了，我已经把群里的职位都确定好了，你们现在正式管理吧。我们这个不是工会，只是群而已，我希望对大家不要太苛刻。平时如果有活动就多组织活动，有福利就多发福利，尽量让大家开心起来。至于刘备那边有什么行动的话，我会通知到群里的。总之，一个原则就是好处多事少。2人很快便回复了，他们也知道对群里的玩家不能要求太多，要不然没人愿意听他们的，毕竟群里不会发工资给大家。而留着这个群对大家都有好处，以后那些职位越高的人得到积分加成也会越多。另外，群里还可以对物品进行售卖或者拍卖，而且会设置一定额的佣金，这些钱萧晨是不会拿的，都当做大家的福利。另外，群里也可以发布任务，悬赏金额越高，排名就越靠前。总之，群里的福利以后会越来越多，人数也会越来越多，对萧晨也就越来越有用处。就算以后他不想要做这个群主了，完全可以高价卖给某个资本大鳄。紧急的事情都处理完了，他突然想起了很重要的一件事。壮士，帮我跟南宫博、张世平和苏双转达一下，让他们等着我。好的，没问题。李默秒回。叮，请问是否传送到乌孙国？心怀好奇的萧晨总算可以去一趟传说中的失落之地了。下一刻，萧晨从对面的传送阵中出来。叮，请为此地添加5行能量石，此次传送花掉了最后一丝能量。我擦，好险！好在自己身上能量石充足，要不然还真就悲催了。没得说，立即拿出能量石替换掉。萧晨总感觉这里面很熟悉，等到出来的时候，他才发现两边的建筑全都一模一样，里面的建筑连建设的位置都是相同的，最外面依然是高高的石墙。转了一圈，他发现这里是一个无人寨子，好在也是一个无人占领的寨子，没有丝毫犹豫，立即将它占为己有。叮，恭喜您占领了牛尾山寨，您的附属村已满。这依然是一座终极山寨，也就是说，目前它下面的4个附属村全是终极的。这是不是说明如今的 NPC 的村寨是不是都比玩家要高级？萧晨没有继续想下去，他坐上白玉飞虎便从山上下来。不下山不知道，一下山所有的景象都不一样了。前方茫茫大草原，高大的牧草几乎都快没过了白玉飞虎的虎背，他们还没走多远呢。几十头野马正站在一起吃得很欢快，可白玉飞虎身上散发的气息让野马立即有了警觉。第111章探查野马群，荣耀村被袭，马鸣萧萧，一群野马四散而逃。一路行来，萧晨看到的都是肥美的水草，马儿在无忧地啃食着牧草。站在土丘之上的土拨鼠时不时还会发出不明的叫声。这里有野马，也有野狼，偶尔还能看见草原狮。野狼们死死地盯着他这个不速之客，他们更在意的是他胯下的白玉飞虎。草原狮则是慵懒地晒着冬日暖阳，有几只母狮目含柔光，而雄狮则是警惕地看着这边。萧晨如今无心去杀他们，他们也在白玉飞虎威压之下不敢轻举妄动。边走边逛，漫无目的地看着无边的草原，没多久就看腻了。草原上几里之内就有野马群居于此，可以说遍地是马，这样看来不发财都不行。他这次来这里的目的就是看清楚周边情况，现在看来还是蛮安全的。在他目力所及的地方没有看见任何的人烟。大概又走了数个时辰，萧晨逛遍了方圆100里之地，可以很确定没有任何人类活动的痕迹。不过动物倒是发现了很多物种，除了刚才看见的那些动物，还有野兔、剧毒蜘蛛、龙象鼠、鹿等等好多。这次也获得了野马的大概数据，
粗略地找了一下，发现野马群20处，大概有数百匹骏马。不过，正当他想要继续深入时，突然收到了自己获得黄金积分。叮！您击杀了一名普通黄金兵，获得积分2。叮！您击杀了一名普通黄金兵，获得积分2。叮！您击杀了一名普通黄金兵，获得积分2。什么情况？刘备又出去跟人开干了？不会吧？难道自己群里有什么行动？萧晨转念一想，又不对，要是他们杀了的不是这样播报的呀。为了保险起见，萧晨还是把信息发给了主管军事的洛离商。洛离商兄弟，现在刘备又去杀黄巾军去了。对方秒回：没有啊，他还在城里招募新兵呢。哦，那你们有组织去杀黄巾军了？也没有啊，我们现在正在带着群里的兄弟们包场清怪呢。哦，行，那没事了。萧晨挂了聊天，可1分钟后，叮！您击杀了一名普通黄巾兵，获得积分2。叮！您击杀了一名普通黄巾兵，获得积分2。叮！您击杀了一名普通黄巾兵，获得积分2。又是一连串的杀敌提示声。1分钟后，又是这样的结果。操！糟了，是自己的领地被攻击了。萧晨总算想起来，这一定是自己的超级投石车所为，因为只有他的杀人规律是这个样子的。也不知道有多少人，希望不多吧。不知道朱剑桥现在山寨里还是在村里。满脑子问号的萧晨当即催着白玉飞虎急着往荣耀村而去。此时要是有人在荣耀村的山头上俯瞰下去，就会看见山下10里之地密密麻麻的全是黄巾军，粗略看数量有10几万。他们也不知道是为了什么，竟然浩浩荡荡不远百里要来征讨荣耀村。队伍的最前头一马当先的这人，赫然正是当日失踪了的唐周，他身旁则是当日毒杀养父的周木生。此时他们带兵前来，为的就是报仇。唐周缺钱缺粮，而周木生缺人，他们不知道为什么突然走到了一起，而且还探听出了萧晨荣耀村的位置。这次他们打算把荣耀村连根拔起，鸡犬不留，以泄心头之恨。可是刚刚连番被攻击，硬生生阻断了他们的行军。停！停！立即后撤，先搞清楚是哪里攻击的，免得被人伏击了。唐周举起手臂喊停他的部队。就在此时，又是一连串的碎石，将他身边的士兵砸死了不少。唐周运气不得不说非常好，刚刚还好停下了，只要再前进一步，砸中的就是他。快快快，立即后撤5里，探子先去查看敌人方位。这样的冷枪冷炮虽然不致命，但是让人相当的难受。唐周无法忍受憋屈的行军，同时目光不停地扫视着周围天空。可这时的天空分外的洁净透亮，看不到任何想要砸落的碎石。数十人探子大步跨出，腰间挎刀猎猎作响，每3人为一队，四散而开，搜寻可能的埋伏。此时唐周将周木生拉过一旁，询问道：你真的确定那萧晨就是在前方的村子里？正是，我已从枫叶镇镇卫的手下买通了消息，那萧晨就是在那座山后面。唐周不解道：可刚刚的石头是哪里打过来的？可能是附近投石车投出来的吧。看刚刚那石块的数量，好像对方存有10辆投石车。想必那投石车肯定投不远，只要探子们探到，我们冲上去将它毁了便是。唐周那丑陋的面庞露出2排大黄牙，狞笑道：好，这次一定要将他付出代价，以报当日之仇。2人看着探子们的搜索范围不断的在扩大，硬是没找到刚刚攻击自己的投石车。按理说投石车最远也就是300米左右，捅破天了也就1里地，可现在探子们早就超出1里之地。看着探子们传来一切安全的信号，周木生道：徐帅，那些投石车肯定跑了，我们重新出发吧。唐周点点头，又下令重新开始行军。可当他们还没走多远，又是一匹碎石冲天而降。徐帅，是前方，这些石头是前方投来的。一个眼尖的士兵指着投来的方向大喊着。可前方依然空空如也，探子们依然还在前方，没有发现任何异样。这种情况已经超出了唐周的认知，他没有想到有什么投石车可以投射这么远，直觉告诉他是有蹊跷。徐帅，现在怎么办？要不等探子们先探查好了，我们再进去。周木生也仅仅只是知道荣耀村的坐标，除了坐标，他根本不知道荣耀村里有100士兵，其他的他就完全不清楚了。不是他收买的那个人不告诉他，而是那人也不知道。不用了，我唐周已经在鬼门关上走过一回了，这次我就不信区区投石车还能要了我的命。大家散开，跟着探子前进。第112章石桥保卫战。轰隆隆，轰隆隆，轰隆隆。当碎石再次砸来的时候，被直接砸中的士兵少了很多，他们最多是被翻滚的石头砸死砸伤。可以说这次决定无比的正确，这直接让投石车造成的杀伤大减。徐帅英明啊！
我们原本每次要被砸死上百人，现在直接降了1多半。周木生很及时地奉上了自己的马屁。哈哈，想我唐州也是久经沙场之人，这种应变能力早已深入骨髓，都是很平常的临场反应了。这话纯属酒后大话，他哪里上过什么战场？要不是黄巾军人才实在太少，张角也不会任命他为一方渠帅。原来渠帅是一个这么纯粹的人，我也好想成为你这样的人。周木生的眼睛中瞬间充满了崇拜的神情，看得唐周鸡皮疙瘩全起来了。这个好说，你只要跟着我，我会亲自教你怎么在战场上杀敌的。要是不了解周木生的为人，很可能就会被他卓越的演技欺骗。这唐周看起来对他的话深信不疑，并且答应主动教他。周木生大喜，那就多谢渠帅的栽培了。哈哈，好好，马上就要到村子里了，到时候我让你看看什么叫杀人如麻。在唐周被马屁拍得极爽时，前方的探子总算找到了大牛村。报，这里果然有一个叫大牛村的村子，不过里面已经空无一人了。意料中的是，继续再探，很快就会看到那个洞口了。大军遭受到投石车不间断的攻击，一路上到处散落着残肢断臂。不过上千人的伤亡对于10万之数的大军来说过于微不足道。总算找到投石车了，走，我们只要冲到它的下面就安全了。随着碎石不断落下，超级投石车的具体位置总算被发现了。可当唐州大军来到河旁，才发现事情没有他们想象的简单。那宽达数百米的护城河是他们无法通过的天堑，而此时投石车一对着他们不停地投射着碎石。这不得不佩服萧晨安排投石车的巧妙。投石车的最短距离是1里，而河面宽是300米，加上山下的平地就有200米。也就是说，无论他们在护城河外的哪个位置，那就注定会被砸到，除非他们能过渡河。前方那座架在河上的长条石，想必就是那个人说的石桥了。赶紧让探子们上桥搜索。石桥远远望去就像是长条石。是，渠帅。不久后探子来报。报，那石桥上有士兵把守，我们死伤了很多弟兄，却无法伤到他们分毫。兄弟们，冲！只要冲进去，我们就安全了。憋屈了这么久，大军听到这话，像四夏日里喝上了一杯杨枝甘露般舒爽。此时人人奋勇当先。很快唐周就看见那传说中的雄伟大桥的全貌，足有数百米的天然石桥。他没工夫感叹大自然的鬼斧神工，立即下令士兵们强冲。此时桥上每一段皆有刀盾兵守卫，这些士兵每排10人一字排开，严阵以待。杀呀，杀呀，杀呀！冲天的喊杀声响彻了整个护城河。可护城河上的石桥就10米宽，再多的人也施展不开。这可都是朱剑桥计算好的，丝毫不会计算错误。他虽然脑子不行，但是军事方面还是合格的。桥头上的士兵只能1对1厮杀着，可双方的品阶可不在同一个段位上。黑山刀盾兵的品阶可是介于中级黄巾兵和黄巾力士之间的存在，而跟他们对战的黄巾军仅仅只是普通黄巾，他们的实力差距可不是1点2点，而是有如云泥。黑山刀盾兵砍杀起普通黄巾士兵丝毫没有费什么力气，10几刀下去也就挂了。而黄巾士兵根本就没办法伤到他们，因为盾牌格挡的缘故，他们就想强制伤害也做不到。唐周不以为意，大喊道：兄弟们，耗死他们，只要他们没体力了，就是杀死他们之时。于是黄巾士兵一边顶着山头之上投石车的攻击，一边在桥头却毫无进展。时间对于黄巾士兵们来说是煎熬，对于朱剑桥来说又何尝不是。他此时只能祈求主公能够预感到荣耀村的危机，而萧晨此时还在乌孙国里急速地往回跑。终于黑山刀盾兵们渐渐体力不支，还莫等唐周高兴。朱剑桥下令道：前排火速退到最后一排休息，第2排变第1排准备战斗。这下让唐周别提多憋屈，就像是大便时不慎吞了一口苍蝇一般难受。当场大喝道：你们退下，弓箭手准备。这时为了避免误伤，先命令自己的士卒们退下。此时的桥上的黑山刀盾兵却依然巍然不动。唐周下令道：弓箭手，目标第1排敌人，给我射，射死他们！瞬间，后方密如暴雨的箭矢飞向黑山刀盾兵，他们没有丝毫的畏惧，立即单膝跪地，将盾呈60度立于地面，自己蜷缩于盾牌后面。盾牌虽然不大，但是还是可以保护好全身的。叮叮叮，无数的箭矢飞射在盾牌上，可盾牌除了留下一点点的伤痕，照样没有伤到黑山刀盾兵。可黑山刀盾兵的情况却不太妙了，因为盾牌的持久下降得很快，只要持久归零，那盾牌立即破碎。不用几轮密集的射击，第一个黑山刀盾兵的盾牌碎裂，紧随而来的就是那无数的箭矢直射在了盔甲之上。Miss， 负1 ，Miss， 负1 ，Miss。
负1，毕竟是血肉之躯，此时的他服药已经完全拉不住他的血量，血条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在下滑着。又是几轮攻击后，他的血条被清零，而与他同排的战友也没好到哪里去，他们一个个全都已成残血。第一排快撤回洞内，第二排便第一排准备战斗，继续抵抗。敌人很明显找到了自己的死穴，冰少，但是朱剑桥不敢让他们撤退半步，要是让敌人轻易攻进去，那他没办法向萧晨交代，只能死死用身体抵住剑矢。如今他能拖一点时间就拖一点。第113章荣耀村危机。疯狂的攻击几乎让桥头堆满了剑枝，不过这难不倒唐周，他下令后勤官将剑枝收拢了，继续攻击。在他眼中，这里面的每一个人都是砧板上的肉，他想怎么捏就怎么捏，不一个个虐杀他们，就对不起当日自己所受的伤痛。急速往回赶的萧晨此时刚出了牛头山寨，原本想要等到能够兑换后再开启的，现在看来这钱是省不了了，立马花费5金币将自己、周牧、荣耀村和其他2个附属村开通飞鸽传输系统。至于大牛村和牛尾村，暂时还不需要开通。飞鸽传输系统可远距离传输信息，每次传输信息根据实际距离收费，费用跟传送阵相当。于是，一封飞鸽信从他手上飞快地发出，这是要去找救兵了。如今他唯一的能叫来的人就是周牧，找刘关张他们求援，那就别想了。人家可是已经公开身份了的大牛，他们就不会主动跟玩家东奔西跑了，他们会有自己固定的路线。至于牛头山上的人，还是暂时先别动，目前敌人人数不明，而他们的职责又无比的重要。又发了一封飞鸽信给野狼寨，让他们全体下山等着自己。从刚才持续的获得黄金积分来看，起码自己这一方还没落败，没有等待周牧带兵前来，而是自己独自疾驰而去。因为他发现获得积分的规律变了2次，原本是投石车在攻击，后来是黄巾军攻打石桥。等他带上野狼寨的一众兄弟时，获得积分的规律又变了，此时获得的速度变得很快。萧晨根本就没有办法知道此时领地内的战况，但是隐隐感觉到此时积分的获得肯定跟变异洞穴鬼豹有关。这样说来，敌人已经攻到山洞了，急得满头冷汗的萧晨恨不得飞到领地内跟大家一同作战。他不知道变异洞穴鬼豹如今实力恢复了多少，也不知道敌人这次来的是谁，对他来讲一切都是未知数。他带着兄弟们一路上看到黄金士兵的尸体，却没有发现他们身影。当众人来到石桥的时候，周牧带着他的骑兵也到了，发现石桥之上已经没有任何黄巾军，他们竟然没有派兵在石桥上把守。此时黄巾大军被堵在了山洞前的空地上，这里不会遭受到投石车的攻击，能安全的驻扎下来。萧晨远远望去，隐约看见战斗发生在山洞洞口的位置，应该是变异洞穴鬼豹在抵抗着对方的进攻。此时并没有见黄巾军射手在放箭，这让萧晨放心了不少。正当他刚要迈上石桥的时候，却被石桥旁边藏着的一人给叫住了。请问是荣耀村的萧晨村长吗？冷不丁的听到这话，萧晨赶紧勒住白玉飞虎，问道：你是？在下是因为荣耀村天下第一村的名头慕名而来的，姓孔，名元芳。萧晨看着眼前的青年，他哪里知道对方是谁啊？不过既然是慕名而来，而且还是有名有姓的，那说不定可以为自己出主意。他已无任何办法，只能病急乱投医，道：哦，原来是元芳啊，不知道你对眼前的事情危局怎么看？村长大人，在下刚刚学艺下山，刚好想要施展心中的抱负，此刻便有了机会。哦，萧晨眼前一亮，没想到随便一问对方竟然真的有办法。那元芳兄弟，快快施展，若能退兵，我萧晨必定倾尽所有以报兄弟今日之恩。村长大人，在下是一位道士，在山上只练神不练体，等下施法的时候需要有人护我周全。这个没问题，我们所有人全力保护你。道长兄弟现在是否可以施法了？萧晨看见他信心十足的样子，心中颇为期待，哪知对方说道：村长大人，我的法力可能只够我施法一次，你最好先选择好目标人物。一盆冷水直接浇了萧晨一个透心凉，他哪里知道是谁在带队啊？稍等一下，我先问问，我也不知道对方的头领是谁。萧晨立即将飞鸽信发给了村子里，发出去还没有1分钟，对方就回信了：周九良，主公，总算收到你的消息了，都是我的错，如今我们正在被黄巾军所攻打。对方的首领自称是大贤良师的徒弟，名叫唐周，而带路的是我的义子周木生。萧晨收到这封飞鸽信后，顿时疑惑进去，没想到是这个萧氏的唐周，他更没想到唐周还能成为黄巾军的首领。至于这个周木生是如何跟唐周勾结在一起的，他不想去多想，反正今天这2人必须留下。稍微思索了一下，只能选择唐周，随即开口道：
你去帮我杀了那个叫唐周的人。孔元芳满脑子问号，为难道：“村长大人，这里人太多，哪个是唐周？”这就难住萧晨了。他一眼望去，全是模糊不清的黄巾军，哪里会看清谁是谁？我们小心前去，慢慢摸过去。这时周牧也带着上百人的骑兵前来会合，加上野狼寨的100人，虽然人少，但好歹也能为这个孔元芳拖到施法的时间。萧晨现在获得的黄金积分还在不断的增加着，丝毫没有减少的迹象。这也就意味着洞里的情况目前还没有恶化。至于具体情况，他照样两眼一抹黑。他没有盲目乐观，继续发飞鸽信给周九良，问问他洞内的情况。依然很快飞鸽信过来了。主公，此次黄巾军攻打，我们损失很大，村子里已经接收了好些伤员，另外阵亡也有20多位了。剩下半数的黑山刀盾兵还在山洞内奋力抵抗，所幸的是朱剑桥和变异洞穴鬼豹都完好无损。收到信后，萧晨总算放下了揪着的心，既然他们2位很安全，那自己就不用急着做什么，先去近一些看看情况。众人小心翼翼地在桥上前行着，好在此时天色渐暗，而黄巾军们的注意力全都在山洞口，此时没有人注意到他们在接近。当他们来到桥中央的时候，萧晨立即举手示意道：“现在不急，再接近我们容易被发现，等天黑了再说。”众人见自己主公这么说，也就不再向前，悄咪咪地等待着夜色降临。第114章引蛇出洞。1个时辰后，月儿总算爬上树梢，鸟雀却没在这里停留，可能是今夜护城河上吹来的夜风格外的血腥，让他们不敢逗留此地。地上流淌着的黑色血液让洞里变得泥泞不堪，可洞口处的几十人依然犹如死神，死死地扼守身后的通道，不让一个人通过。战斗了半天，所有人都已经精疲力竭，此时他们相互轮流休息。至于朱剑桥扶墙而靠，要不是洞内没有一丝亮光，一定可以看见他那亢奋的眼神。今日算是他这么多年来最艰苦的一场战斗，从战斗开始到现在都没有休息过。和变异洞穴鬼豹作为手动的中坚力量，他坚信自己不死，一定可以等到主公的到来。至于明天，那就要听天由命了，说不定主公就赶回来了。所有人的体力最多只能坚持半天，明天可能是他们最后的希望了。好在此时黄巾军已经退兵，这让他们可以休息了。不过警戒的人是必须要有的。山洞口的唐州鸣金收兵后，便开始命人拿出营帐符纸进行扎营休息。他虽然着急，但是依旧还是信心百倍。要不是山洞里的一人一兽太过彪悍，早就亲自上去厮杀，可如今不敢。差点死在大牢里的他，对于危险的气息格外的敏感。徐帅，今天你辛苦了。周木生又奉上了自己的关心话语。这点苦算什么？你不知道我在洛阳大。算了，不说也罢。今天没有拿下他们很遗憾。唐周差点将被抓进大牢的事情说漏嘴，不过周木生何等的机灵，安慰道：“徐帅放心，明日要是再拿不下来，我亲自带队上去跟他们拼了。”你有心就好了，我是不会让你上去的。明天继续耗着他们。报！今天的战损出来了，本方战死及失去战斗力总共为8784人。营帐外一位后勤官进来汇报道，周木生被这个数字吓到了。战斗时没有感觉到伤亡会有这么大，道：“徐帅，我们今天伤亡是不是太大了？明天还继续猛攻吗？”无妨，虽然我们今天损耗了接近10000人，不过对方又何尝不是困兽斗？放心，我们拼得起。此时的萧晨已经偷偷地潜入到了黄金大营中，他还在不断搜寻着主帅大帐。夜黑不敢举着火把，只能通过天上的月光来分辨营帐的大小。吃得好饱，听大贤良师话就是好，可以天天吃饱肚子。二狗子，那要有命才能享受的。你说这次徐帅兴师动众的来攻打一个小村子是为了什么？这个谁知道，都是那个周木生鼓动的，害得我们死了这么多的兄弟。这个周木生是谁啊？听说是个散财童子，钱多的不得了，好像捐献了上万金。真没想到有钱人脑子还不正常，我要是有这么多钱，早就去做富家翁，哪还会参加太平道？是啊，萧晨听着营帐里黄金士族们的对话，无非就是对这次讨伐的不满和对这个周木生的不解。士族们都已经用过晚饭，闲来无事的他们全都躲在营帐里闲聊着。噗！突然一个帐篷帘子放下的声音响起，他不敢声张，借着月光看那身影正是唐周那厮。萧晨操起石块丢向对方。哎呀，谁敢拿石头砸我？唐周四下张望，却没看到是谁砸的他。哎呀，特么是谁？给我站出来！又一颗石头砸了他的脑袋上。我说你瞎啊，这么大一个人站在你面前，你都没看见吗？萧晨缓缓起身，唐周捂着被砸出包的脑袋，咧嘴冷笑道：“原来是你，你总算有胆子露面了。”萧晨被他说的一愣，还好马上反应过来，对方以为自己是从山洞中出来。呵呵呵，没想到你这么记仇啊！
不就是让你坐了一次大牢吗？有必要带这么多人来吗？唐周顿时脖颈处青筋爆裂，面色狰狞，狂怒道：不就是坐了一次牢？你特么的！这次大牢让我失去了男人最重要的东西。萧晨打趣道：你的老二被割了喂狗了？难怪这么激动。不对啊，张天师难道不会捕鸟术？胡说八道！今天抓住你，非将你放进油锅里烹炸了不可。怎么了？急眼了？那就来抓我啊！你抓得住我再说这种狠话吧？萧晨一心就想要将他玩死，见唐周向自己抓来，他飞退几步，转身就骑着白玉飞虎开始朝着石桥跑去。哼，不往洞口跑，却偏偏往桥上跑，看来你这次已经打算弃村了吧？弃村？你别做梦了，你要能打得下山洞再说吧。唐周大踏步追来，可惜凭借着双腿怎么可能跑得过对方？萧晨一点点用语言刺激他，就是要让仇恨蒙蔽他的双眼，而对方也没有打算放过萧晨。在唐周眼里，对方就是一个被自己一击秒杀的货，只要追到了就可以击杀他。他的营帐离石桥边也就数百米的距离，萧晨一路溜着唐周也不过就是几分钟的事。元芳兄弟，接下来就看你的了，你带了帮手。唐周有些诧异，可他并没有往回跑，一个小小的新人类的话可吓不到他。这么好的机会，唐周怎么可放过？手起刀落，刀锋画了一个美丽的圆弧，砸在了对方的光盾上。晃荡，光盾只是被砸的凹陷变换了形状，并没有碎裂，这让他小小的惊讶了一下。没想到原本弱小的小蝼蚁居然还学了一门保命的技法。他双眼死盯着萧晨，可余光并没有放松对周围的警惕，四周并没有任何动静。只见他嘴角泛起轻蔑的笑容道：小贼，竟然耍我！你去死吧！继续抽刀，继续猛砍萧晨。萧晨的光盾在对方的几下攻击后光荣破开，可等待着他的是那张绵柔的剑网。这下唐周更加的惊讶了，没想到对方的底牌不仅仅只有一个。他继续用余光观察四周，谨防萧晨真的搬出救兵，可周围依然安静如死寂。第115章唐周自爆。既然没有援兵，他就继续攻击眼前这诡异的剑网。原本他觉得不用几下就如同刚刚那光圈一样破碎，可这剑网韧劲十足，任凭他怎么卖力劈砍，就是荡而不碎，看似随时可能破掉，但是在最后又凝聚成完好的剑网。萧晨手中有青面狼牙剑加持，正面硬拼打不过对方，可要论防守的话，他可完全不惧。青面狼牙剑完全不逊于对方手中的大砍刀。双方打斗中，萧晨身形飘逸，剑随身动，次次都让对方的大刀砍在自己防御最强之处。每次使用，剑网绝熟练度飞涨。此时他的剑如涟漪，随波逐流，剑锋所指，连线织网，刀砍剑荡，连绵不绝。双方不停在一个数米之内的范围来回游走，一个如游龙交刃，一个如猛虎刚猛，来来回回已过了数十招。唐周发现自己完全奈何不了萧晨，非但没有伤害到对方，反而让自己累得大喘气。呼呼呼！唐周稍微喘了口气，又继续劈砍剑网。又是数十招后，依然不能将这剑网砍碎。唐周这才发觉不妥，于是他主动拉开跟萧晨的距离后，静静站立在原地，开始屏气凝神。只见从他大刀刀尖之上，慢慢开始有火光凝聚。萧晨仔细打量之下，才发现一条极细的火光从他的指尖流出，慢慢凝结在了刀尖之上，而后又从刀尖慢慢衍生，一直覆盖到了大半个刀身。唐周一边凝止聚火，一边注视着萧晨的动向。好在萧晨也没有主动上前去以身试险，接唐周这招威力十足的技能，只是将剑网护在周身，保护自己的安全。1分钟后，整个刀身被火光覆盖，唐周大喝一声：烈火斩！随即距离萧晨还有10步远的地方，整个人奋力腾空而起，犹如天外飞仙一般，将燃烧着的大刀重重劈斩向萧晨头顶。萧晨瞳孔里刀身越来越大，刀上跳动的火焰毫无规则可言，想要靠身法躲避是不可能了。就在被火焰笼罩后的一瞬间，他消失了。瞬移！萧晨不敢托大，护盾和剑网都不一定能够挡住他这一招必杀技。就在他移开的一瞬间，地面上被劈开了一道10余米长的裂痕，裂口上面竟是冒着烧焦的白烟。死！萧晨不由得吸了一口凉气。厉害！不过不知道你可以释放几次。萧晨大声的刺激道。呵呵呵，杀你不需要几招，下次你就没有这么好的运气了。唐周冷笑着继续凝聚火焰，只见火焰再次流向刀尖。1分钟后，急奔几步后再次纵身跳向萧晨。瞬移！唐周没想到对方再次逃开了，恶狠狠的道：没想到你瞬间转移的技能竟然这么快就能施展，是我低估你了，可这又怎么样？你照样会死在我的手上。说完双手收刀，嘴中念念有词，
手上的10个手指在不停地变换着手势。萧晨差点还以为他是一个武将了，这货可是号称大贤良师的徒弟，怎么可能不会一些法术呢？唐周这次结的手印完全没有任何气势，看上去平平无奇，可越是这样就越是凶险。没有等对方结完手印，为了防止被对方突然攻击，便主动开启了护盾。刚刚那一招巨大的声响，让听到了动静的黄金氏族们纷纷出帐迎敌。可当他们看见是自己的主帅在发威后，便安心驻足看热闹。渠帅威武，渠帅无敌，渠帅必胜，口号声震彻天地。周木生看着眼前之人，恨得牙痒痒。如今的落魄拳都是拜此人所赐，要不是萧晨，他就不会被逼得快活不下去了，也就不用如此讨好黄巾军，更不用花这么大的代价。为了让唐周答应攻打枫叶镇，他不仅出资万金，还需要做带路党，将打算将荣耀村一网打尽后，最后唐周才答应正式发兵枫叶镇，帮他杀了镇长廖昌。随身火球还莫等萧晨施展瞬移，他的护盾之外又形成了一个巨大的火球虚影，将萧晨牢牢锁住。瞬移想将自己的从这个火球虚影中跳出，可火球虚影却如影随形地跟随着自己。萧晨大感不妙，又想用最快的速度离开这里，可任凭他怎么跑，那火球虚影始终都没有离开过他的身体。哈哈哈哈，没用的，无论你怎么动都没办法脱离我的随身火球，死心吧，接下来你就好好尝尝爆裂火焰的滋味。爆裂还没等到他施展开来的时候，天空之上雷鸣声大作，一道水桶般粗壮的天雷瞬间滚滚而下，眨眼间劈在了唐周的身上。滋啦啦，顿时全身衣服炸裂，整个人都焦了。可就算这样，他依然还没死。此雷之烈比萧晨承受的千雷的总和还要强，天雷让他嚎吐了一口黑血，原先的技能硬生生的停了下来。此时的他鼻孔里冒着青烟，被炸迷糊了的唐周才知道，原来对方真的有援兵，只是对方一直在暗中积蓄力量。萧晨见他哆嗦着双手，很明显还不想放弃，依然想继续施展技能。他不敢停留，猛蹬几步来到唐周身前，举剑便刺向了对方。当，这一剑被他的铠甲挡住了，没有对唐周造成任何的伤害。可神奇的是，那个随身火球却莫名其妙地移到了他身上。萧晨大喜，立即抽剑急退，有多远就退多远。此时迷迷糊糊间的唐周终于恢复了一点元气，当他睁眼的那一刻，技能爆发而出，爆裂火焰！轰！一声巨响，随身火球内突然爆开，大爆炸的火焰气浪直接将他身边100米之内的黄金氏族给烧焦了。而萧晨也没有躲过这次大爆炸，他直接被气浪掀飞，幸好摔在了河岸边上，仅仅只差一步，他就会落水而死。此时的他也不好受，身体已然残血。借着刚刚的火光，萧晨看见这次大爆炸黄巾军死伤惨重。叮！主将唐周因你而死，获得积分50万。第116章运雷门。叮咚！历史3级道士唐周不慎将自己误杀。这是系统播报，这次并没有提到萧晨，要不然玩家们又要疯了。哈哈哈！这次轮到萧晨大笑，没想到这个唐周竟然自己把自己给爆了。天道好轮回，苍天饶过谁？叫你话多。不仅萧晨笑了，连玩家们也被逗笑了。哈哈哈！搞笑，这个唐周竟然不是被朝廷处死的，而是被自己杀死的。难道他在大牢里忍受不住虐待自杀了？谁知道啊，说不定是因为夜里出来拉屎掉茅坑起不来淹死的。这确定不是系统派出来的逗逼。这次更让萧晨惊喜的是，根据获得50万积分来看，没想到这唐周竟然是3级历史人物，怪不得这次他这么拖大，完全没有将自己放在眼里。萧晨一直以为他顶天了就是一个4级历史人物，没想到是3级的，这只能怪他自己命不好。如今对方主帅已死，这可是难得招降黄金氏族的机会。大声呼喊道：你们主帅唐周已死，还不快快投降，否则下场和他一样。石桥之上的士兵们紧跟着也喊道：投降不杀，投降不杀，投降不杀。他们的声音硬是将山洞之内睡得正香的众人给吵醒。很快黄金身后的山洞里同样传来：投降不杀，投降不杀，投降不杀。再加上变异洞穴鬼豹和白玉飞虎的吼叫声交相辉映，让这个夜晚特别的不平静。夜色里众多声音交织在一起，这让黄巾军们更搞不清敌人的状况。没有比渠帅死亡后还被突然包围的情况更加糟糕了，如果有那一定是死亡。黄巾军们慌乱之下，人人都像无头苍蝇在到处乱窜。而此时周木生在大声疾呼，他想要士兵们镇定下来，不要听他的，他在危言耸听，他其实没有多少人。他名义上虽是这方军队的副帅，
但是实际上没人把他当作副帅，要不是有瞿帅压着，根本就没人鸟他。现在他说的同样没人理会。萧晨继续道：“我保证，你们只要跟了我，一定不会让你们继续到处抢劫，让你们在领地内安定下来。”萧晨这么说，完全是想先将他们稳住。他也不知道这么多士兵今后该怎么安置。此时，一位黄金士卒道：“大人，真的会放过我们，不会将我们交给官府吗？”“你们放心，我不会把你们交给官府的。”“那大人保证不会杀我们吗？”“我萧晨发誓，这里除了周木生，你们一个人都不会死。而你们唯一要做的就是放下武器投降。”“那你怎么保证呢？”“在下萧晨对天发誓，上苍为证，如果你们投降于我，我必完成刚刚说的承诺，否则我必不得好死。”他刚发誓完，上天一道闪电从天空中劈下，像是在印证他说的誓言。其实萧晨的话中，除了保证不杀了他们，不将他们交给官府，不带着他们到处抢劫之外，就没有任何其他保证。“大人，我们愿意放下武器投降，我们再也不做黄金贼了。”“大人，我们投降！大人，我们……”不停的有人放下武器，跪地求饶，而且这个趋势还在快速的蔓延扩散。唯有周木生在不断的嚎叫，不断的让士卒们起来战斗，可惜没人听他的。站在桥上的周木已经看清楚周木生的嘴脸，他一脚踢翻还在四处乱窜的周木生，怒斥道：“你个畜生，死到临头了，还在这里大放厥词！”周木生不用眼睛看就知道是谁踢的他。这个兄长年年都在教育他，长兄如父，对自己动不动不是打就骂，他已经恨透了周家。哼，如今你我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你不用来教训我，还真是死不悔改。行，我现在不杀你，等父亲来再处置你吧。周木见对方都已经在这样的状况下了，依旧还是这样的表情，他这次真的死心了。没想到他周木生不将他们置于死地不罢休。他不知道为什么自己这个弟弟这么恨他们，他想不通。萧晨也看不下去了，道：“这个周木生就由你们处置吧。多谢主公，先将他绑了吧。”“好。”他见大局已定，便来到孔元芳身边。不过此时的他脸如纸白，唇无血色，额头上的汗珠滚滚而下，明显是施法过度的特征。萧晨连忙给了他一颗补血丹，先稳住性命。可孔元芳却摆摆手，他自己从腰间拿出一颗丹药服下，道：“大人，我无碍，不用管我。”萧晨哪能真的不管他，笑道：“这次可多亏了元芳兄弟你了，要不是你，他也不会死。”孔元芳却苦笑道：“大人，这次我是高估自己了，以我那一记天雷柱，根本就不能杀死他，他的死是他被自己的技能反噬了而已。唉，元芳兄弟就别自谦了，要不是你的那柱子一般天雷，怎么可能会让他杀死自己？这次的头号功臣必定是你了。刚刚我说过了，只要你帮了我，我就让你心想事成。说说吧，你要什么奖励？”“那就多谢大人了，任何事情都可以吗？”“没问题，只要我能做到的。等下收拾战利品后，我不仅将他的命格给你，连他的专属装备都交给你。”“多谢大人，不过不用了。”孔元芳微微一笑道。萧晨大为惊讶道：“为什么？这都是你应得的，你有什么想要的吗？”“继续说。”“大人，属下此时只想拜您为主公，将来说不定可以将我的门派发扬光大。”“好，我手下刚好缺一个神棍啊，不，像你这样的人才，不知道你是哪个门派？如今门派内还有何人？是否都需要删下来我的领地内啊？”萧晨这是想要对他们的门派一网打尽，可惜对方说道：“主公，我属于我们门派的独苗，我们门派叫运雷门。”好奇怪的名字。第117章，道士孔元芳的驻颜丹。这名字取得好随意，你确定不是你胡乱编的？此时孔元芳急得抓耳挠腮，道：“小道不是开玩笑，我们之所以叫运雷门，那是因为我们的修炼手法有些特殊，还请收下我吧，大人。”“哈哈，好好好，你不用如此，我收下你便是了。”刚好萧晨对于人才的渴求那是无止境的，而且倒是还是小镇晋级必须的人才之一。再一看人物信息，人物孔元芳，等级4级历史人物40级，门派运雷门，职位唯一传人，称号树洞道人，维度属性统帅10，武力23，智力65，政治20，魅力60，道家属性内力67，肉身29，道法60，智教45，后勤12，协调31，消耗属性血量20万，精神力565，饥饿度75100，技能天雷柱，能力通过蕴养雷种培育成雷弩，并且将其用作攻击手段。装备雷烛拂尘，传承法器，用途引，坐骑无，兵种无，综合实力评价505，忠诚度
70。生平，许昌人士，精通驻颜术、养生术，如今只有20多岁，道法小成，奉师命下山将运雷门发扬光大。此子天资颇高，日后必成大器。萧晨收了这么多历史人物，他总算明白了前世玩家们所说的历史人物属性相同点和不同点。他发现维度属性一栏里人类都一样，而且在他所有的4级历史人物里，最高属性都不会超过70。但是接下来的基础属性则是发生了变换，文臣成了内政属性，武将就变成了军事属性，而道士又变成了道家属性。可是说这一栏里面会针对各个职业而有所变化。至于攻击力或者防御全都没了，他们的伤害值或者防御力全都转变成了综合实力。相比游戏，这是想要模糊具体数值的概念，让他们的伤害值更加趋向于综合参数的考量。简单的讲，如今并不是说某玩家的伤害值越高，他造成敌人的伤害血量就一定会高，还要看自身的身法、内功、反应、运气、装备等等一系列的数值综合起来获得的一个伤害值。当然了，只要玩家没有突破到4级历史武将这一层，他们就只能还是显示原本的属性数值。萧晨还在回想着历史人物的微妙之处，孔元芳这个修炼狂人开口了：“主公，请为我找一棵最大的树。”大树？你要做什么？萧晨挑着眉毛，很是不解。主公，我需要高度呀。天雷喜欢披在大树上。萧晨指了指上面的山顶道：“你要高度，直接去上面，那里高。”主公，我肉体凡胎，可承受不了天雷的直接冲击。大树可以为我承担大部分伤害，我可以坐在里面安心的运雷。啊，原来如此，你们运雷门还真是奇葩独特。萧晨没想到还可以这样练功，怪不得叫树洞道人。主公，大千世界修道修佛之法多如牛毛，修雷还是很正常的。萧晨点头，他确实听说过某些门派修炼的手法是千奇百怪，有门派中会偷取女人那7天排出来的小卵入药，美其名曰日之精华，也有门派则是专门收集孩童的口水，混入他们专门收集的药材中熬制，最后得到一颗药丸。至于有什么功效，萧晨却是不知的。更有甚者，将跟他们交媾之后的伴侣给当成炉鼎，一同炼化成丹药，为自己增加功力。萧晨又随手切换了一下游戏界面，在网上搜了一下孔元芳的信息，果然有这号人，而且还有一番小故事，说是东汉末年，当时年过古稀的他，相貌看起来却只有40余岁，道法高深莫测，但却放弃了荣华富贵、功名利禄，专心研究长生之术。平日里一家人生活清贫，吃穿极为朴素简单，最多跟好友偶尔喝一口小酒。一日家中着火，邻居们都在为他家救火，他却蹲在篱笆墙下看看热闹，不为所动。妻子怪他不帮忙，他却说这些都是身外之物，就他作甚。他还经常辟谷，一次就是1-2个月，而且不得让外人去找他，可见此人道心极为专一。之后他偶然间收一徒弟后，便去西岳华山隐居修道，50年后年过120岁，他的年龄看起来依然只有40余岁，可见他已经到了另外一个境界。看到这里，萧晨不由得问道：“我怎么听说你还会不老竹？”孔元芳笑着掏出了一颗丹药，说道：“我在养生驻颜这方面还颇有心得。主公，你看，这是我用松枝、茯苓、松子等物炼制的驻颜丹。”萧晨好奇地抓过丹药，查看了一下。驻颜丹，此物为固本培元类丹药，对保持青春容貌有奇效，一颗可维持1年容貌不老。制丹人孔元芳。这类东西，萧晨不知道对女玩家有没有吸引力，但是对 NPC 女人，尤其是那些美丽容颜不在的女人，对此丹肯定会趋之若鹜。而且此丹还有了它的署名，说明此药只此一家，别无分店。萧晨看完大喜，赶忙问道：“你丹药你可否大量炼制？”孔元芳苦笑摇头道：“主公，此物我可没办法大量炼制，一是受困于药材难找，二是我也没多余的时间可以花在炼制丹药上。”萧晨听他这么讲，遗憾道：“那你一天可以炼制几颗呢？”1天？主公说笑了，1个月最多1颗，这也太少了吧。萧晨听得都无语了，他的赚钱大计还没开始就破产了。他只好另寻他法道：“要是我帮你找材料呢？要是派人收集的话，那我1个月可以熬制1炉，最多可以得到10颗。”萧晨点头暗叹，总算多了10倍了。他又说道：“那要是我为你寻来助理呢？主公说的是药童吧？这倒是可以帮我一些忙，那我就又可以多出1炉了。”萧晨欣喜，看来只需要尽量减少他的杂事，那就可以增加他的炼丹时间。那要是能帮你找来徒弟呢？那我就万分感激主公了。我们这一脉可没这么好找徒弟，我师父千辛万苦才找到了我。那行吧。萧晨知道这是难度不小，索性就随缘吧，只要将前面2件事办成，那自己就发了。第118章，丰厚的战利品。暂时结束跟孔元芳交谈，因为周九良出来了，除了他村里的所有村民都来了。主公，
属下来晚了，那孽障在哪里？周九良对于周木生的如此做法深恶痛绝，他此时绝非是惺惺作态，真的没有想到从小养到大的会是这样的人，这是要置人于死地啊！如果是老人自己被害死，他只能自认倒霉。可如今这周木生是要将他周家给绝后，这已经触碰到他的底线，他绝对不会像上次这样轻轻放过他。被周木单独绑着了，我陪你去吧。萧晨还真怕他被气活活气死，无论怎么样他都要陪在老人的身边，以防不测。孽子，你好狠的心啊！竟然勾结黄金贼要灭我满门啊！你难道往日一点的情分都不看了吗？老人痛心疾首地捶着自己的前胸，泣不成声。周木生死不悔改，依然冷声道：为了要夺回属于我自己曾经的权势和财富，我心甘情愿为他人卖命。周木道：呵呵，你是不是没有想到会有今天的结果吧？是，我完全没想到会是这样的结果。成王败寇，要杀要剐，悉听尊便。周木生对自己已经不抱有任何生的希望，他知道自己今日必死，唯唯诺诺的死去，还不如死得有尊严一些。这些年他感觉自己已经够卑微了，他想临死前可以硬气一把。哈哈哈哈，好，那就成全你。周木恨透了这个忘恩负义的畜生，要不是当日他父亲要放过他，他早就已经被押赴刑场行刑了，那就不会出现今日这种事情了。噗呲，叮！副将周木生被您的属下击杀，获得积分2500。手起刀落，周木生的人头滚滚落地，他们的恩恩怨怨就此了结。周九良对这个养仔要说没有感情是不可能的，除了不能作为继承人，周木生几乎都是要风的风，要雨的雨。没想到贪得无度的人永远也填不饱欲望，他也只有死心了。含恨闭上眼睛，挥挥手，让人将他厚葬。生前恩怨，死后都已烟消云散，怎么说也算是曾经的一家人。萧晨见周九良虽然痛苦，性命倒是无碍，也就放心了。这种事情放在谁身上都不好受，何况是一个老人家。他自知没办法去开导对方，就让周木去陪着父亲。这次的战果报告还需要全部俘虏接收完毕才能生成，而他迈着步子要去看看唐周自爆后留下的现场，一路忍着恶心走到了爆炸中心，爆炸烧死的这些死人，最后甚至都要被打上马赛克，画面不堪入目。好在等下尸体会自动消失，不用去将它掩埋。刚刚黄巾军们站得太过密集，导致那大爆炸直接将杀上万人给砸死，或者永久丧失战斗能力。不过活下来的俘虏依然很多，看着一队队被押送回村的俘虏，萧晨有些发愁。这要是全收了，对于村里粮食的消耗会造成很大的问题。要是不收这些人，那又不可能。这里可是足足数万多人啊！哎，幸福的烦恼让人好头痛。看着战场上人数越来越少，直至剩他最后一人，这时系统才响了起来。叮！此次战役总共获得黄金积分88万。叮！您俘虏了总计8万余人，包含黄金力士、普通、初级、中级黄金兵。叮！您获得唐州命格周木生命格凤嘴刀，唐州专用洛山铠，唐州专用大黄鬃枣红马，行军储物马车，储物戒指，终极生命精华，极品生命精华，以上物品各一，其余兵器铠甲约10万件。瞬间所有物品全都进了荣耀村的仓库里。爽，大丰收啊！还没有比吃独食更爽的了。不过这次的凶险程度也是游戏以来最危险的，万一要是顶不住，所有的心血将会付之一炬。危机二字完美诠释了自己这些天来的境遇，危中有机。好在运气始终站在了他这一边。这次多亏了变异洞穴鬼豹，没有的话一切已完。他来到变异洞穴鬼豹的巢穴，母豹还在安慰着低声啜泣的小豹子。这日洞内弥漫的杀气让小豹子们吓坏了。母豹见是萧晨到来，便放下了警惕，低吟着，像是一个做了好事祈求表扬的小朋友。萧晨高兴地抚摸着他的头，对他说道：这次可多亏了你，要是没有你的话，我们的村子就完了。好在自己建村的时候编辑了一次地形，要不然就算变异洞穴鬼豹再厉害，也不可能守得住。可以想象，狭小的地形让变异洞穴鬼豹占尽了优势，又有朱剑桥和一众黑山刀盾兵在旁协助，那些普通的黄金兵能杀得进来才怪。最后还是归结于自己的幸运，能在母豹生产时遇到并且收服了它，才有了这次的胜利，要不然一切皆休。跟母豹待了一会儿，便离去了，又让白玉飞虎在这里陪他。他自己跟随着俘虏的队伍慢慢回到村里。此时大胜必须要赏，而且要大赏。等到了村里，他又将仓库里的物品取出，先是将终极生命精华和极品生命精华给自己服用，直接让自己的同步现实实力达到了 31.4%。 哈哈哈哈！没想到自己的小目标这么快就达到了，已经完成了将近1/3了。为了摆脱弱鸡身份，他唯有在游戏里努力，那样他
他就可以有机会去外空探险，去寻找他父母的下落。再一看唐周命格的命格，果然是3级的武将，这已是自己目前得到最强的命格了。而那周木生不过是一个高级武将的命格，这对萧晨来说太不值一提。大黄鬃和枣红马属于高级战马，但是并不属于那些名马，爹也可以分给属下们了。他在行军储物马车里看到了大量的粮食，他悬着的心也就放了下来，那这些俘虏可以安心留下了。看到这里，萧晨心情大好。另外还在储物戒指中发现了100金币，又让他惊喜了一番，随手收下了金币。第119章论功行赏。整理完毕后，一看天色依然漆黑，便想着去练练剑法，可村里还没建教场，只能在某个空地上练习，手上握着青面狼牙剑，不管在哪里训练，这效果还是不错的。晨光显现，公鸡打鸣，不知不觉间来到了第2天。一夜无休，萧晨并不疲累，因为他再次进入了忘我的境界，这让他直接把 S 级的连绵无情剑给练成了。连绵无情剑练成后，剑法犹如行云流水，绵而不断，就算一口气将剑势用尽，只要心力生出，便会再次继续不断施展。连绵无情剑法极为潇洒，再配合上步伐和身法后，就更为洒脱了。黄巾军俘虏们看见萧晨练习的剑法，心中的忠诚度齐刷刷上涨了不少。这剑法无形中可以给人带来压迫感，让他们心生畏惧。在没有将7节玄天剑技的第2剑技剑杀诀练成前，他总算有了一种像样的攻击手段，而不是每次都是使用普通的基本招式。又练了一会儿，他见大家都已经用完早饭，便打算进行封赏，让周九良和管家将大家一一集中起来。兄弟们，这次能够打败唐周，你们功不可没。我萧晨是个赏罚分明的人，有错必罚，有功必赏。这次我们东外大捷，每个人功不可没。当然大家不要忘记了，还有为我们战死的兄弟们，他们为了保护我们而牺牲，在此我们为他们默哀1分钟。萧晨跟着大家一起为死去的战友而默哀。上次暴兵死亡的那些人跟这次的意义完全不同，上次那些人全都是炮灰，而这次却是实实在在的战友，大家都相处了这么多天了，都有了感情，而且死的全是荣耀村最精锐的黑山刀盾兵，大家都感同身受。萧晨为了不冷了大家的心，他必须要足够尊重死去的兄弟。当然了，这可不是他的惺惺作态，而是真的要为他们哀悼，毕竟这些士兵可都是他带出来的。好了，默哀完毕，死者已矣，我们不能一直沉浸在悲痛中，我们村还要继续往前走，所以今后为了不让我们村遭受同样的攻击，我们要更加发愤图强，不要让死去的勇士们白死。你们说能不能让他们白死？不能，不能，不能。那我们应该怎么办？努力，努力，努力！萧晨一番鸡汤灌下来，总算让他们的热血沸腾起来。好，你们能这么想我很欣慰。接下来要格外说一下我们守护兽变异洞穴鬼豹，这次要是没有他，我们荣耀村就真的无力回天了。在这里，我代表我们荣耀村向变异洞穴鬼豹深鞠一躬，当即对着洞口方向行了一礼。此时变异洞穴鬼豹像是感受到了萧晨的敬意，同样高吼一声表示回礼。听到没有？他听到我们的话了。虽然变异洞穴鬼豹才刚加入我们村，我们的很多村民甚至还不知道它的存在，但是今天它保护了我们全村，它就是我们的领地守护兽，而且它会一直为我们守护下去。也不知道谁开始高喊守护兽万岁，守护兽万岁，其他人也跟着喊道守护兽万岁，守护兽万岁。萧晨很满意，压压手继续道，好了，想必我们的守护兽已经感受到了，以后大家要是看到守护兽后，希望善待它。这话不用萧晨说，众人都明白怎么做。今天还有我们的黑山刀盾兵表现得格外英勇，你们的战斗意志深深地感动到了我，要不是有你们一直坚持在战场的最前线，那我们荣耀村也一样没了。在这里，请受我萧晨一拜。萧晨没有二话，立即单膝屈地，对着残余的数十人行礼。主公不可，主公不可！士兵们哪里敢承受主公的跪拜，当即吓得双膝跪地，不敢起来。叮！黑山刀盾兵感受到了您的仁义，成为了您的死忠军。萧晨大喜，连忙起身，将一个个黑山刀盾兵们一一拉起来。因为你的勇武，我将周木生命格赏赐给这次杀敌最多的3胖，今日以你为表率，希望其他人再接再厉，大家能够更加英勇的战斗，而获得晋升的机会。多谢主公，属下肝脑涂地，死而后已。3胖刚刚已经是死忠，这次就没有再次提示。这位3胖就是当时他去野狼寨一直跟着他的那位，这次他确实表现极为英勇，萧晨才决定将周木生这枚高级命格奖励给他。命格不仅可以同级之间产生晋级，也可以让低他1级的武将直接晋级到跟命格同级的阶段，这样的晋级失败几率比同阶命格晋级要小很多，但是代价也是会有的，
晋级后的武将只能成为当前等阶的最弱者，需要他继续努力才慢慢提升实力。另外，他今后几乎不能自主晋级了。萧晨的奖励并没有停止，继续说道：“另外，此次作战，朱剑桥身先士卒，带领黑山刀盾兵英勇奋战，特奖励4级历史武将邓茂、命格，还有武器装备破军铠、邓茂专用、破军矛、邓茂专用，最后赏赐大黄棕1匹。谢主公。”使枪的邓茂命格勉强可以匹配朱剑桥，其他人的命格并不合适他。还有此次周牧带领枫叶镇的手下第一时间驰援我们枫叶镇，又将黄巾军的退路切断，此时他也同样功不可没。特奖励4级历史武将程远志命格，还有武器装备雀伤刀程远志专用、雀伤铠程远志专用，最后赏赐枣红马1匹。谢主公。主公大恩，我周牧敏感与内。叮，周牧忠诚度升到100，达到死忠，今后永不背叛。最后还要感谢昨日刚刚加入我们荣耀村就立了大功的孔元芳道长，要不是他杀了唐周，我们荣耀村肯定是保不住了。特奖励3级历史武将唐周命格，凤嘴刀唐周专用，落山铠唐周专用。萧晨刚说完，再次被他拒绝。主公，属下只是因为道士唐周的命格和武器并不适合在下，在下也没有打算征战沙场的能力。你要是不要，那我可拿不出什么东西给你了。这不是萧晨生气，他是真的没有其他东西可奖励了。第120章荣耀村全服第1中村。主公，真的不需要，强行融合的话，属性不合反而会拖累我的修炼潜力，属下自己会慢慢修炼的。行，既然如此，萧晨就打算将唐周的命格放到下次再奖赏。结束完这次的封赏大会，接下去就要搞定这些俘虏了。这次萧晨可是当着俘虏的面进行封赏大会的，他不怕他们会造反，既然已经放下武器了，在没有什么变故的情况下，他们不可能会再次造反。俘虏们看着只有数百人就将他们打败，心中有种说不出来的滋味。而这次的封赏也让他们看得更清楚，跟了这个主公，他们的前途一片光明。好了，最后我再跟你们这些投降的人说说，在我萧晨手下做事，一律一视同仁。不管你们以前是干什么的，但是从今天起，你们就是我萧晨的兵，是我荣耀村的一员。虽然我们现在还是小村，但是很快就会发展成城镇，我希望你们可以跟我们一起成长。我承诺，只要你们每个人听我号令，我可以为你们每个人都找到媳妇。好，好，好！此话一出，叫好声一片，他们的忠诚度也蹭蹭的往上涨。既然你们都愿意跟随我，那接下去很多人将会分到不同的岗位上，你们只需要安心做自己的事情，我萧晨是不会亏待你们的。看着众人相当的配合，他立即喊道：“朱剑桥，属下在，命你带领2880人前往牛头山寨和它里面的牛尾山寨，将2个山寨的士兵都满编，这个储物戒指给你，先带上足够的粮食再去。”是。终极山寨和终极村一样，满员都是1500人，他们想要升级的话，都需要去做任务才能晋级。不过任务人可以是萧晨，也可以是他任命的寨主或者村长。另外任命你为牛尾山寨的寨主，任命潘大龙为牛头山寨的寨主。你们务必将自己的山寨打造成铁桶一般。是。还有，你可以将黄金力士和终极黄金士兵挑走。是。这次俘虏的大部分都是初级黄金士兵，黄金力士和终极黄金士兵的比例非常少，黄金力士只有上百人，而终极黄金士兵也只有上万人。而他自己则是准备将荣耀村剩余的名额给加满人，然后全都转制成黑山刀盾兵，要不然像现在这样连替补队员都没有，非常的尴尬。有了这次的教训，萧晨的危机意识剧增，如今3个土匪营寨几乎都属于空编，他决定全都进行满编。这样一来，就有接近5000降兵可以先进入他的领地，至于其他人可以先养着，等到山寨晋级后再将他们入编。而大牛村他则没有改变策略，毕竟自己的村子可不能全都养士兵，那他可承受不了。不过经过了这么多天的招收，人也差不多满了。三炮，属下在，任命你为野狼寨寨主，你挑选1400终极黄金兵去山寨里转职，再将你原先的兄弟带上，今后荣耀村的前方可就由你守护了。是。孔元芳在，你就在他们里面选一些你的助手吧，让他们帮你做事。多谢主公。选人在有条不紊的进行中，而他也要考虑考虑接下来的事情了。如今刚刚经历了一场大战，村子可以说是毫发无伤，不过黑山刀盾兵们的武器需要维修了，依靠领地内的这几位还远远不够，需要将涿县南宫伯给叫来。另外张世平和苏双也该让他们来了，那乌孙国里的野马还都等着他们收服。我是不是傻？只要村里的人员满了，不就可以检测是否可以晋级了吗？怎么把这事给忘记了？
萧晨立即随手将数百名中级黄金兵入了荣耀村的级，请开始检测是否已经满足晋升条件。检测中，请耐心等待。村民已满额，完成。开垦面积已开垦100亩，完成。建筑已达到10座，完成。特殊建筑已达到1座，完成。特殊人才已有1位，完成。护村人数已有10位，完成。附属村已有1座，完成。丁，您的荣耀村升级成中村的条件完全符合，只需要1金币即可升级，请问是否接受？接受。上面显示的并不是荣耀村实际的情况，而是升级村庄最基本的条件，只需要达标就可以晋级。萧晨没有二话，这点钱必须花。系统声音落下，全村的所有建筑都在变化，不过除了变大一些，样子上就没有其他变化，依然还是亚麻的帐篷式建筑。丁，恭喜您的荣耀村正式成为全服第1中村。丁，您的荣耀村正式成为全服第1中村，请问公开还是匿名？公开。叮咚，三国玩家萧晨第1个升级中村，奖励特殊建筑1座。丁，恭喜玩家全服公告1次，获得声望1000点。丁，您获得转盘1次。萧晨眼前在场立马出现了一个大转盘，上面显示有10来种特殊建筑：女娲娘娘庙、皇帝雕像、高级城墙、终极传送阵、西凉铁骑营、空中楼阁。看着眼前再次出现了上次那些建筑，这次他希望获得西凉铁骑营，心中默念着，按下了开始按钮。转盘飞速旋转，格子里面的建造瞬间融合在了一起，看不清上面的信息，指针不停地掠过一个个格子，之后又慢慢停下，又经过漫长1分钟的等待后，指针上的建筑定格了。丁，恭喜你获得西凉铁骑营。草，果真获得西凉铁骑营了。丁，请问您将西凉铁骑营放在哪个地方？这个还用选择吗？当然是荣耀村。丁，恭喜您，您的兵营获得2个特殊兵种，同时您的兵营晋级为中级。第121章继续晋升为大村。萧晨晋升村庄立即让玩家们炸开了锅。我操，开服才20天吧，这么快就到中村了，还让不让人活啊？八嘎，这一定是运气，我们村明天也能升级了，华夏人下次就没这么好的运气了。你们算什么？萧晨军是我们大韩民国的骄傲。牛仔时代魔灵玉村，水蓝幻影风怒举起自己的白银火绳枪，朝着一名黑奴就是一枪，那黑奴当即倒在了血泊里。该死，这该死的萧晨又一次抢在了我们的前面，就差1分钟啊！该死的，为什么就差了一个奴隶，我就是第1名了？老大，你怎么把他打死了？这样我们又要多抓一个了。就在此时，又是一声系统声音：叮咚，全服公告，恭喜罗马帝国玩家死亡之手第2个将村子升为中村，奖励特殊建筑1座。可怜的水蓝幻影，现在连第2都没有了。罗马帝国昔日荣光村，死亡之手，哈哈，总算抢到第2的位置了，我们要好好的庆祝一下。村长，下次我们一定可以争取到第1名。死亡之手，哈哈哈，好，这次多亏了你，将你自己的村子给了我做附属村，要不然还真没办法成为第2。村长哪里的话，你不是给我昔日荣光村的股份了吗？大家都是自己人。死亡之手，是啊，不过现在又多出了一个附属村，你说我们是去买呢，还是抢呢？抢，如果可以的话，直接抢 NPC 的。死亡之手，接下去我们做个计划出来。叮咚，全服公告，恭喜战国七雄玩家根深蒂固第3个将村子升为中村，奖励特殊建筑1座。水蓝幻影的魔灵玉村继续下滑1位。战国七雄风云村，根深蒂固，昔日荣光是哪里冒出来的？好在我们稳住了第3名。村长，我们下次一定可以成为第1的，跟第1的差距越来越近了。根深蒂固，不过别忽视了昔日荣光，他们排到我们的前面去了。村长放心，我们已经摸到规律了，下次一定可以成为第1。华夏人玩游戏的天赋点可以说都是满的，这一点上倒是甩开其他国家好几条街。公共频道里的熙熙攘攘没有让萧晨停下晋升的步伐，再次将中村的1500人的上限加满，开始晋级前的检测。请开始检测是否已经满足晋升条件。检测中，请耐心等待。村民已满额，完成。开垦面积已开垦200亩，完成。建筑已达到20座，完成。特殊建筑已达到2座，完成。特殊人才已有2位，完成。护村人数已有20位，完成。附属村已有2座，完成。丁，您的荣耀村升级成大村的条件完全符合，只需要2金币即可升级，
请问是否接受？接受。萧晨的荣耀村开垦面积是其他村的4倍，也就是400亩，在王二牛的带领下早就开垦完了，而其他要求也都达到，成为大村是顺理成章事情。定，恭喜你成功晋级成大村，如需晋升您的附属村，请去完成任务，或者让负责人去完成任务。全村的所有建筑刚刚改变，现在又在变大了，依然还是亚麻的帐篷式建筑。定，恭喜您的荣耀村正式成为全服第1大村。定，您的荣耀村正式成为全服第1大村，请问公开还是匿名？公开。叮咚，三国玩家萧晨第1个升级大村，奖励特殊建筑1座。叮，恭喜玩家全服公告1次，获得声望1000点。叮，您获得转盘1次。刚刚的大转盘再次开始显示，依然还是那些，不过已经抽过的就不再出现了。没有犹豫，直接开始按下按钮。指针不停地在女娲娘娘庙、皇帝雕像、高级城墙、终极传送阵、空中楼阁，它们之间顺时针的飞速转着。1分钟后，指针艰难地停在了一个建筑上。叮，恭喜你获得超级演武场1座。获得它是萧晨完全没想到的。再一看它的作用，牛逼了！超级演武场花费金钱提升技能熟练度，最高速度增加10倍，花费金钱可对全军进行成长度提升训练，最高速度增加10倍。这就完全可以取代教场的作用，而且没法比，不过就是离不开钱。他就以后再试吧。这次连升2级，让萧晨非常好奇他的村子的变化，于是便查看了起来。荣耀大村，称号天下第1大村，全服第1大村，领主萧晨，属性村庄面积乘4，领地外方圆10里内资源翻倍，流民召唤所需物资减半，村民资质提升1级。附属村4/7，野狼寨、大牛村、牛头山寨、牛尾山寨。特产玉面青、小麦、薯玉。资源区领地内资源点有食物采集点10处，农田100亩，石矿2处，木材1处。领地外的资源点有野怪炼集点10处，大河2条，采集点20处，石矿5处，木材2处。守护兽变异洞穴鬼豹。护村队黑山刀盾兵。村房超级投石车1台。建设面积160亩，开垦面积1600亩。领地建筑村长行政处、告示栏、流民出生点、住房、住10人、城武林、仓库、兵营、黑山刀盾兵、西凉铁骑营2级、铁匠铺、采石场乘5，裁缝店乘5，伐木场乘3，超级投石车、码头、超级演武场。领地之时400/400。金钱1金30银70铜。物资行军储物马车1辆，各种物资若干。人口15005千。非战斗类。终极人才终极农民乘68，渔民乘20，矿工乘50人，伐木工乘24，工人乘15，终极建筑工乘30，终极石匠乘7，终极铁匠乘8，终极裁缝乘23，终极厨师乘71，道士助手乘10。高级人才高级农民王二牛，管理农民，村长牛根深。特殊人才专家级管家流氓，专家级酿酒师何高。影视人才南宫博、孔元芳。历史级人物诸葛圭、诸葛瑾、诸葛亮。非主从关系。家人萧母。佣人4人。战斗类终极人才黑山刀盾兵乘39人，死忠终极黄金兵乘1122。历史级周九良。第122章再去捉线。随着这次的系统声落下，玩家们无语了，没人认为荣耀村还是侥幸，这纯属于实力碾压。这次没人还在抱怨自己的运气不佳，他们总算知道第1村不是他们可以追赶的了。接下来萧晨没有急着将大村的5000名额给加满，他很确定这次晋级没有这么容易，要是不能快速晋级的话，那他的荣耀村很有可能会被这么多的士兵给拖死。毕竟村里除了粮食，还需要发展其他产业。他将刚刚得到的超级演武场放置在军营旁边，让1000多人的终极黄金兵花费了1个多金币，全都转职成了黑山刀盾兵。至于西凉铁骑，暂时还没办法成型，因为没有战马，所以就不转了。目前还是将自己的防御做好才是重中之重。转职之后，又将他们全都带到了超级演武场，让他们加速成长。此次的转职跟上次的转职有些不同，上次是农民直接转职成黑山刀盾兵，那等于是在白纸上进行绘画，所需要的时间才这么长。而这次的黄金兵则已经是中间了，相当于整体已经画好，只需要最后再勾勒几笔来达到画龙点睛的作用，所以需要的时间并不需要很长。再加上有了超级演武场的10倍加持作用，相信很快就会成为真正的黑山刀盾兵战士。超级演武场里面每人1个小时需要1铜币，萧晨对他们没有进行时间限制，打算让他们直接将成长度训练成100%，
这点钱他出得起。有了这次的大捷后，他也算是财大气粗了。又将装备重新还给投降的黄巾军，剩下来大约有2万套装备多出来。这些装备他准备卖给玩家工会，只是计划没有变化快，他最后也没有将这些装备卖给玩家们。如今距离还款日还有10天，那10亿联邦信用币欠款已经筹集了7亿了，还差3亿就可以还掉了。不过转职衙门的收入每天都在减少，大家基本上已经出了新手村，再次转职要等到20之后才会迎来另一个高峰。而竞技场还是一直不温不火，每天都只有一点生意，赚的不多，他要火爆还需要好长时间。自从那天将京城的工会之间的矛盾引燃，这里确实火爆了一段时间，但是最近他们又冷静下来，可能是冲突缓和了，又或者是不想继续这样下去了。反正萧晨也不知道具体原因，可他不想再去引燃矛盾，同样的手法效果肯定会大打折扣，要是被人发现了，反而落了下乘。将村里的头等大事解决，他立即给3个山寨发了飞鸽信，让他们尽快将山寨升到高级，如果有需要可以找自己。又叫来了周九良和老村长牛根深。哈哈，现在好了，我们村已经是大村了，很快就有足够的实力保护自己了，再加上这么多降兵，就算来100万兵我们都不怕。牛根深，咱们荣耀村强了，大牛村才会安全，只要我们大牛村转移速度够快，我们就不会有任何损失。周九良，主公，没想到这么短的时间就能够升到大村。哈哈，接下来你们要忙了，我的所有附属村都要做升级任务，老村长的大牛村同样要升级，如果需要有什么帮助的话，你尽管找周老爷子帮忙。好的好的，有问题尽管找我好了，老头子我做了这么多年县令，多少也有一些经验。对哦，我们大牛村可以升级了，那我得赶紧带着乡亲们回去了。那我先走了，村长。萧晨对他点点头，又对周九良道：老爷子，村子里的事情就交给你了，我要出门一趟，那些降兵你可帮我照顾好了，别让他们饿着了，要不然他们就会造反的。行，没问题，我会打理好的。这次的连续升级让黄金降兵们的忠诚度提高了不少，这对他们来说就是神迹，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里连升2级，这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此时他们对荣耀村充满了信心和期望。将村子里的隐患一一排除后，萧晨现在可以放心重新去捉县了。原本想要去诸葛归家一趟，可一本书都没买到，他实在没有颜面去。壮士，你们在哪里？我在捉县了。太好了，萧晨你回来了，我们现在在野外团练呢，你过来吗？那我就不去了，你慢慢练吧。刘备现在有什么行动吗？没有，他现在一心训练他刚招募的士兵呢。我们捉县现在安逸得很。你们有组织去杀黄金阵营的玩家吗？没有呢，现在散人倒是可以偶尔杀一个黄金军，要是大规模集结的话，容易造成消息泄露，到最后都没占到便宜。哦，那算了，游戏里想要在群里做到保密太难了。南宫博他们3人在哪里？萧晨原本还想着他们可以去涨黄金积分，现在看来却是难了。而刘备有了这次教训，学聪明了，他募兵后先开始练兵了。他上次的那些士兵根本没有任何的作用，到最后还是靠玩家的力量才让他获得了胜利，这让他痛定思痛，决定先练兵。萧晨没打算跟3兄弟见面，自己的事情要紧。他们3人被我安排在县城的悦来客栈里了，你自己去找他们吧。怎么了？我要将他们带回去村里。对哦，我们的荣耀村都已经成了高级村庄了，我都没去，要不我跟他们一起回去吧。萧晨考虑了一下，说道：你还是算了吧，现在把群里的玩家拉拢住了，等以后我们还会有用到他们的，而且这个群会随着刘备的到处窜荡，人数会越来越多的。那好吧，不过以后荣耀村你给我留什么位置？李默现在对萧晨的能力是越发的欣赏了，能够将荣耀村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升级到高级，而且依然还是游戏第1人，这可不是凡人可以做到的。他发现自己越来越迷恋上萧晨了，心甘情愿地为他做这些事情。萧晨笑道：最少也要一个副村长。不行，我要管理的你的财政大权。这……李默见自己快要说漏嘴了，赶紧道：算了，等以后再说吧，不过你答应我的可不能食言哦。放心吧，那我先去找他们了。第123章带3人回村。捉县，悦来客栈。南宫兄，说来也怪，为什么这些新人类能够拥有不死之身？说完，夹了一颗被猪油炸的酥脆的豆子扔进嘴，嘎嘣作响，接着又美美的小酌了一口黄酒。苏双兄，他们都是天之骄子，这几天我都打听清楚了，他们都来自另外一个世界，而且都是以灵魂的形式附身在这具身体里的，他们死后肉身又可以重聚。真羡慕他们可以不死，就是实力太弱了。你可别小看了他们，他们的潜力大着呢。你看主公多厉害，竟然将黄金头目程远志给杀了。对哦，说起大人，他这几天哪去了？怎么都没看见他？不是说要带我们去他的领地吗？难道他忘了？
哈哈，三位不好意思，这几天出了一些意外，我现在就带你们去荣耀村里。萧晨歉意万分，这几天确实没办法，好在他们安心住下来了，这可多亏了李牧将他们安顿在这里。主公，太好了，这么多天没炼制兵器，我都手痒了。哈哈哈哈，好，需要为你买什么设备吗？南宫博连忙摆手道：“主公不用，自己的家伙事肯定要随身带着的。”萧晨见他拍拍自己的腰带，便明白了，牛逼的人物通常会自带存储装备，他肯定也不例外。那你们二位呢？二人也摇摇手，表示自己有戒指了。哈，你们可帮我省钱了。转头高喊道：“小二，快给他们上夜美人，他们怎么可以喝这种浊酒呢？”好嘞，您稍等，马上就来。萧晨笑呵呵道：“这几天真是怠慢你们了，是谁安排的？怎么让你们喝这么差的酒？”大人，不用，我们只要有口小酒喝就好了。我们以前在草原上找不到水源的时候，连马尿都喝，现在有酒喝就很满足了。对啊，视频说的对，酒对于我们两个大老粗来说都一样。客官，您的夜美人来了。小二识趣的将四人的碗一一洒满。客官，您慢用，这可是本店镇店用的酒。南宫博迫不及待地尝了一小口，还别说，这酒还真不一样。萧晨心里想的却是在村里酿酒的何高，自己辛辛苦苦为他找来了泉水，希望他不要让自己失望。主公，你别走神啊！来，大家先走一个。打铁之人必定好酒，南宫博也不例外。看他的样子，对这酒非常中意。萧晨可舍不得让他将夜美人当水喝。好，喝完这坛酒，我带你们去村里喝酒。我们村里的美酒应该也要酿出来了。主公，这是真的吗？那是当然，不过我不能保证比这个酒好，想来应该不会太差吧。萧晨确实没有多大信心，何高的酒艺他不清楚，毕竟只是专家级的酿酒师，不知道能不能入得了南宫博这位宗师级的法眼。没事，主公，我其实无所谓的，好酒差酒都一样，只要村里能酿酒，那以后喝酒都不用愁了。哈哈哈，大人你可是成功将我们的馋虫给勾起来了，看来是非去不可了。行，你们先把碗里的酒喝完，别一个劲的光说不喝。来，喝起来，喝完咱们赶紧回村。酥脆的豆子嚼起来，酱牛肉、大肘子统统都端上来。一个时辰后，三人吃饱喝足，起身要走。这次萧晨终于将三人伺候好了，醉醺醺的跟着萧晨坐传送阵回去。主公，我们的村子真的是世外桃源，这么偏僻。萧晨非常无奈，就算这么偏僻了，刚刚还经历了一场大战。另外两位却担忧的说道：“大人，一路行来也没见到可以用来养马的地方，你所说的地方在哪里啊？”你们放心，那个地方已经找到了，而且还是一望无际的大草原。二人虽是不信，但是想来不会骗自己，也不再说什么。萧晨来到村里，第一件事便找来管家，道：“管家，你去安排一下他们三人的房间。”是。另外叫何高来，我问问他的酒酿的怎么样了。主公，何高现在人不在这里，不过他倒是酿了不少好酒，他那里已经存了不少了。啊，他人呢？自家主公不知道何高在哪里，他倒是不意外，说道：“主公，他早就搬去野狼寨了。他说一定要第一时间将活水给用来酿酒。”萧晨没想到酿个酒还这么讲究，道：“哦，怪不得平日里都没见到他。你叫人带些酒来，给他们解解馋。”是。此时门口有脚步声传来，萧晨转头一看，不是何高是谁？欣喜道：“刚聊到你呢，你就来了。”哪知对方一见面就开始哭诉起来：“主公，你可要为我做主啊！”怎么了？是不是那些个大头兵欺负你了？是啊，主公。岂有此理？是谁？你说出来，我要教训教训他。主公就是你刚刚任命的野狼寨负责人三胖。啊？怎么回事？我看他不是那种骄横的人。主公，自从野狼寨的士兵大量增多后，子母泉里的泉水大部分都被他们用来日用了，根本就没办法酿酒了。萧晨问道：“野狼寨日产有多少酒？”主公，现在非常少，大概也就1-2坛。萧晨听到后大为恼火，道：“这可不行，这点酒能用来干什么？以前可以每天酿多少呢？数千斤。”听到这个数字后，萧晨大为满意，道：“我明白了。”转头对管家说道：“你安排那些降兵每日去河水里取水，挑去山上。”想了一下又道：“安排那些没事做的降兵们去挖掘一条沟渠，将河水直接引向野狼寨山脚下。”好的，主公。那些降兵也不是没有事情做，他们每天都在野外击杀野兽，我们的皮毛和肉食产量大增。我知道了，那就抽调一些人先去开挖，将来他们就不用每天挑水去野狼寨了。第124章醉云仙。是主公，我立即就去安排。这么多人开挖这么小的水渠，不用多少时间的。
萧晨点头道：“你先去做好水渠路径图，然后立刻让他们去挖。”是。管家下去后又对何高道：“你的酒呢？带来了吗？我们先尝尝你酿的酒。”主公，我刚好带来了一些，就是让你先尝尝的。我这酒叫醉云仙，外面可是喝不到的，它是经过我们独有的泉水酿出来的。好。说着，他从外面抱来了一坛酒，上面还用油纸封着。主公，您尝尝，这酒可是连神仙都会喝醉的。醉云仙，高品阶酒水，上等的好酒。酿酒人何高。萧晨看着这酒的信息，点头道：“果然是好酒。主公，还是您找的泉水好，我才能制作出这么好的酒。这酒可以怎么卖？”萧晨最关心的还是赚钱。主公，暂时还没打算卖，酒是陈的香。您要卖酒的话，还是明年开始卖吧，那样也更能卖上价钱。至于价格，主公还是由您来决定吧。好，其他酒也是这样包着吗？你怎么存放呢？在没有打开销路前，酒的价格并不由酒的品质决定，它的价格却是由它的名气决定的。只要将自己的酒知名度慢慢提升上来，自然就可以卖上更多的价格。所以萧晨也不急着开始卖酒。何高答道：“是的，其他酒盖上面还有一层泥封。主公，我将它们全都放置在子母泉的那个洞穴里了。那里可存放多少酒？主公放心，多少都放得下，就是需要的粮食太多，我怕供应不上。这个不用担心，要是我们村子不够的话，我去购买来给你酿酒。”有了萧晨这颗定心丸后，何高才高兴地离去。萧晨高喊道：“去村里多找些助手，我怕你忙不过来。”好的，主公。原本还想回去的何高又改变了自己的安排，前去寻找助手。你们喝看。萧晨当即将醉云仙的那层油纸揭开，瞬间那沁人心脾的酒香就侵入了四人的鼻腔之中，众人贪婪地吮吸着这从未闻过的香味。萧晨想要询问，发现何高已经走远。主公，这酒可太香了，光闻着味就走不动道了。南宫伯话没说完，口水已经在他的舌苔下打转了，时不时还咽了几下口水。又想喝了，还是等明天喝吧，今天先做事。南宫伯眼巴巴了半天，才不舍得说道。其他两人的神情也没好多少。萧晨笑道：“行，这坛酒你先拿着吧，现在带你去看看铁匠铺。”萧晨打算先让南宫伯安顿下来，再带二人去牛尾山寨。刚来到铁匠铺门口，那几位中级铁匠还在大汗淋漓地打造着铁器。南宫伯默不作声地看着，他时不时就会摇着头。萧晨看到他满是失望的神情，问道：“怎么了？你觉得他们打铁不行吗？”“何止不行，简直一无是处。”这话不仅没有悄悄地说，而且还是中气十足地喊出来的，在场的人全都听见了。那几个中级铁匠顿时怒了，道：“你行你来，我来就我来，看好了，南宫伯难道还会怕了他们不成？”说完把自己的外套一脱，露出了里面的职业装，又从自己的腰带中取出了自己专用的霸天锤，将一位铁匠手中打造了一半烧得通红的物件开始敲打起来。那健硕的肌肉黝黑的皮肤在火炉上映衬得更为强壮。只见那锤子在他手上犹如自己的手臂一般，不断的将烧得通红的铁块不停地变换着形状。他那108锤法在铁块上上下翻飞，看似杂乱无章的锤法，却含有某种天道，乱而不散，闪而不行，聚气双臂，有如神助。仅仅过了数分钟，那眼花缭乱的锤子就将那块原本还是铁块的物件打造成了一把菜刀。真不知道你们是怎么做的，打把菜刀也这么费力。哼，别看你动作很潇洒，不过这打铁的功夫还……对方硬气的话只说了一半就不再言语了，他眼中死死地盯着这柄菜刀，不是为别的，而是这原本的材料只能打造白板物品，却变成了青铜品质的。这，你不会偷偷换了材料了吧？南宫伯不屑的道：“别用你们那浅薄的见识来质疑我的能力，不信的话就再看一次。”他继续从一个人的手中拿个过铁块，又是一通108锤法锤打下来，同样打造出了一柄青铜菜刀。这下大家不淡定了，他们这次可是看得清清楚楚，对方的每一个动作都没有落下。看清楚了吗？这下还有什么话说吗？大师，大师！在真正的实力面前，刚刚一切对他们的蔑视变成了理所当然。他们被一位大师藐视，这说明是自己太差劲，大师看不起他们是应该的。萧晨笑道：“他可不是大师，他可是宗师铁匠，以后你们老老实实听他的，这个铁匠铺由他说了算。”这些铁匠们听萧晨这么一说，立即全体下跪，高声喊道：“请宗师收我们为徒吧！”萧晨大为惊讶，他们好歹也是中级铁匠，怎么在一位宗师面前就这么轻易的屈服了？可在这些人眼里，宗师就是高高在上的神，对他们来说是多么的高不可攀。南宫伯笑道：“你们起来吧，收你们为徒也不是不可以。”
这要看你们日后的表现了。南宫博没有立即答应下来，太容易得到的反而不会珍惜。萧晨见他轻松搞定了平日里牛皮哄哄的铁匠们，便说道：“南宫宗师，你先将我手下的兵器先修补好吧。”说着指了指堆积在一旁还没处理得好的黑山刀盾兵的防具。“没问题，主公，很快就好了。”转身对这些中级铁匠道：“你们还愣着干嘛？赶紧给我加热啊！难道还要让我亲自动手啊？”“是是是。”一个个铁匠没有犹豫，立即将盾牌拿起放在火炉上加热。还没等烧红，南宫博就开始取出面盾牌，就开始在伤痕处敲击起来。他每敲一下，盾牌的持久度增加了一点。第125章，张世平、苏双认主。哐哐哐，连续几十下后，一面损毁的单手盾就这样修好了，看得众人目瞪口呆。继续，接下来又来到其他人的火炉前，哐哐哐，不停地敲打起来。萧晨见南宫博已经彻底搞定了这些人，就带着张世平、苏双前往牛头山寨。二人骑着萧晨赠送给他们的枣红马、黄鬃马和萧晨并驾齐驱，还别说2匹马比一般的战马好上太多了。萧晨这也是特地送给他们去抓野马的，要是没有好马，他们就只能干瞪眼了。大人，带我们来山寨里干嘛？从来没有听说过山寨里可以出好马的，进去你们就知道了。在二人的疑惑中，被传送到了牛尾山寨，直到出了大门口，二人才惊叹道：“大人，这是哪里？”“这就是我上次对你们说起过的失落国度，我总算找到它了，今后你们就可以在这里抓马养马了。你们想要东山再起，易如反掌。原来大人是为了我们才消失了这么多天。”看着眼前的大草原，二人自动脑补了一圈，感动得热泪盈眶，当即单膝跪地道：“主公，我等二人愿意誓死追随，永不背叛，请主公让我们在这里住下吧。”萧晨赶紧扶起二人道：“好，我原本就打算让你们在这里住下，今后我们的战马可就由你们负责了。”“是，主公，我等一定会尽心尽力的。”二人之所以愿意臣服萧晨，最重要的原因是这片大草原，另外他也被对方的诚意感动。再看自己主动献给刘备的财物，但是刘备却没有任何表示替自己夺回原本属于自己的东西。二人都不是蠢笨之人，选择谁还不一目了然吗？随即看了二人的人物信息：张世平，职业专家级驯马师，技能驯马术、套马术、骑术、寻马术、诱马术，能力能够通过自己的判断寻找到马群，会通过自己的技巧诱骗野马近身，会使用套马套技术对野马进行驯服。忠诚度90。苏双，职业专家级养马师，技能养马术、骑术、驱马术、观气术、驯狼术，能力能够通过自己的配置的草料让马儿更加着茁壮的成长，每日会将马儿放出马棚，再由自己驯养的野狼对马群进行管理，还能够通过观察天气和节气迁移养马地。忠诚度90。原来二人是分工合作的，怪不得会走在一起。好，走走，你们带我去看看怎么抓野马。是，主公，你看那有一个20匹马的小马群，我们先去抓一只。好。张世平将三人全都化妆了一遍，也不能说是化妆吧，应该叫伪装。三人全身插满了牧草，随着张世平亦步亦趋地接近野马群。萧晨好奇的道：“我们这是要去到他们的身边吗？”“是的，主公。”“那为什么你不骑着你的枣红马去抓呢？”萧晨也奇怪，他们将马牵在手里，偷偷摸摸穿行在草丛里。“主公，那样太费力了，这样轻松一些。要是骑马硬追的话，太费劲了。等下肯定会有野马被他们俩吸引过来的，到时候我抓他就轻松了。”原来打的是色诱这个主意，萧晨暗自腹诽。三人二马渐渐来到马群数十米之外，不过野马群还在自顾自地啃食着野草，根本没有注意到这边。张世平也不急躁，他从戒指中摸出了一点草料喂给他的枣红马，马吃了之后立即像是吃了春药一般，开始不停地嘶吼起来。这边反常的状况引起了马群的注意，只见不同于其他野马的一匹颇为雄壮的黑白斑点马慢慢朝着这边走来，这种颜色在马中是比较罕见的。主公，这匹马应该是被母马嫌弃的公马。哦，何以见得？这马在野马中属于丑马，不被母马待见，所以他看见这边有了新的目标，就会过来看看情况。哦，萧晨恍然。嘘，他要靠近了，我们不要出声了。二人本来就在很低声的谈话，现在屏气凝神看着那黑白斑点马靠近。丑马的心神全部都在枣红马身上，没有注意到三人。丑马相当的主动，用脖子在枣红马的身上不停地撕磨，还对枣红马发出了几声类似于打喷嚏的声音。见枣红马没有任何的反抗，便开始绕到枣红马后面去嗅枣红马的屁股。正当他想要趴上枣红马的身子时，一根绳套套在了他的脖子上。
黑白斑点马当场就怒了，好不容易有一头母马没有拒绝他，竟然有人破坏他的好事。嘶鸣声响彻天地，前腿原地腾空而起。张世平趁机借力爬上了马背，这动作可以说无比的娴熟。他想要黑白斑点马安静下来，可自由自在惯了的马儿怎么可能让他如愿？他想要用后腿蹬起在他身上的人类，可是无论怎么蹦跶着后腿，就是没让这个人类下来。黑白斑点马很显然没有这么容易平静下来，惊慌中他又开始狂奔个不停。张世平的骑术了得，任凭黑白斑点怎么闹腾，他就是没有从马背上下来。而这一次足足折腾了半个时辰，张世平才骑着黑白斑点马从远处骑来。主公，这马比一般的战马要好上不少，跟我的枣红马属于同一个品阶的。萧晨牵过马套，查看一下这黑白斑点马，果然显示是一匹好马，虽然达不到名马的要求，但也算是不错的了。这种马的档次在士兵中属于黄金力士这种级别，算是高级战马，这已经很不错了。不错，你还有力气吗？抓一匹马都这么费劲，这里这么多马，你怎么抓得过来？萧晨很是疑惑，他还想让张世平去招收点学徒，帮他一起抓。不过他笑道：“主公，让我休息一下，等下将那这群的首领马抓了，马群就会乖乖跟我们走了。”哦，这个倒还不错。那首领是马王吗？第126章急需马厩。萧晨倒是很期待他回答是。不过张世平说道：“不是，这马群太小了，不可能是马王，最多跟这匹黑白斑点马类似。”哦，萧晨有些遗憾，不过倒没有沮丧。这里这么大的草原，不可能遇不到马王，反正迟早会遇到。主公，我们换个地方，马儿都是很聪明的，相同的伎俩用一次，今天就不能用第二次了。那走吧，反正这一带马多，我都做了记号了。十几分钟后，三人三马又鬼鬼祟祟来到一马群旁边。这次枣红马依旧作为诱饵，只是他不再是站在原地，而是主动跑到马群之中去引起里面马首领的注意。果然，一匹看起来最壮实的跟他相同颜色的野马上钩了。可能是在药力的作用下，自己的马没几下就跟野马厮混在一起。眼看着就要展开进一步的沟通，张世平两根小指插进了嘴巴里，发出了一阵尖笑声。枣红马闻声直接往回跑，那还在趴在他身上的野马差点就从马背上摔下来，踉踉跄跄之下才站稳。等看到自己刚刚心仪的对象跑了之后，迅速赶来。还没等他再次趴上马背，张世平再次准确地将他给套住了。依然还是之前那样的挣扎，这匹枣红野马首领最后还是屈服了。于是三人带着他前去这个马群里面，有几匹畏惧于人类，撒丫子跑了，大部分野马倒是没有跑，因为他们只认首领，便跟着他们回去了。你这个方法好啊，一下子就抓了10几只，这样不用几天我就能拥有大量的战马了。张世平摇头道：“主公，可没你想的这么容易，这些战马还都要一一驯服，另外我一天就只能驯服2次，多了体力吃不消。”啊，你一天只能驯服2头？那这些野马呢？主公，这些还没驯服的野马就交给苏双了，只要养一段时间都会自然驯化的。这下萧晨才松了一口气，好在张世平只用驯服首领，要不然驯服这么多野马还真的没办法搞定。可当他们将马群赶回去时，尴尬的事情发生了。山寨内没有马厩，萧晨也是忙糊涂了。找来朱剑桥，萧晨还没开口呢，对方率先说话了，道：“主公，我们升级高级山寨的任务是建设马厩，可我们没有图纸怎么办啊？”这下尴尬了，两边都急需马厩。唉，你们这些大老粗会建马厩就怪了。萧晨无奈，想要奢求朱剑桥他们去建马厩，还不如直接去县城里求购呢。转头问苏双道：“没有马厩，这个有关系吗？”有，关系还是很大的。没有马厩的话，晚上还需要时刻提防着野狼和其他猛兽，主公要负责安排人手保护。另外，马厩可以加快驯化速度。如果没有马厩，那对于这些野马来说，跟在野外没有区别，驯化难度会很困难。苏双只是简单的说了2点，就把马厩的重要性说清楚了。萧晨知道没有马厩肯定是不行的，可马厩需要图纸，这一时半会的去哪里搞图纸啊？苏双遗憾地表示：“主公，这个我也爱莫能助。徐州原本就不产马，这里想要买到马厩几乎不可能。要是在幽州还好一些。”幽州？萧晨立即想到了一个人，那就是刘备。就算在幽州私下里买不到马厩，凭借他跟刘备的关系，让他去跟刘刺史买一张，那还不是轻而易举的事情吗？不过萧晨并不打算轻易动用这个关系，毕竟人情可是要还的，而且还是这么微不足道的事情，花在这个上面太不值当了。于是便发了一个信息给李牧：“木儿在吗？”“在。”“没想到你终于叫我的名字了。”萧晨可以感受得到，对方说这话一定很开心。“嘿嘿，你现在可是我的得力干将，当然要给你足够的尊重了。”“啥？得力干将？我得有多能干啊？”李牧儿调侃道。“
那当然是随时随地都能干喽。要死啊你！能不能好好说话？李默见萧晨又开始占他便宜，娇嗔道：“哈哈，好好好，我好好说。”萧晨可不敢继续开玩笑下去，要是玩笑开大了，他就不好收场。这倒不是怕李默生气，而是怕激起了他的占有欲，将他法办了，可就没地方说理去。你帮我问一下，市场上有没有卖马厩图纸？我这边急需，我先给你邮1金币，不够的话跟我说。行，那我先去打听一下，要是没有的话，你就将信息挂到交易中心。哦，明白了。李默倒是一个工作心思很强的人，听到萧晨让他去办事，立即就放下了玩笑的心思，结束了聊天。几人没有了其他事情，只有等那边的消息。萧晨见朱剑桥迟迟不肯离去，神情中还有些愧疚，便笑道：“你不用自责了，没有马厩也不是你的错。”不过朱剑桥却不是因为这事而表情为难，他道：“主公，前几天我们的士兵杀了一个闯到我们领地内的牧民。”什么？萧晨大惊，这要是敌人派出来的探子，那意味着什么？可就再明白不过了。这要是被对方知道人是自己这边杀的，那迎接他们牛尾山寨的可不是什么好事情。萧晨原本想着就是让他少生出点事端，没想到刚来就给他惹了天大的祸事。主公，是有人想要偷我们的这些马群，所以我才命人杀了他的。不过您放心，没有走漏一丝风声。萧晨最怕的就是这种自作主张的将领，不过他一切也都是为了领地，这让他责怪也不是，不责怪也不是。他只好说道：“这几天千万别让士兵们出山寨了，一个个都给我老老实实的待着，哪也别去。”是主公。你难道怕有危险吗？朱剑桥不以为意的道：“这还用说吗？这里是别人的地盘，我们在这里人生地不熟，应该处处小心才是。没想到你的胆子可真够大的。”主公，我错了。第127章，木匠被人绊到劫走。事已至此，萧晨还能怎么办？他就怕这种类型的武将会惹祸，可谁叫自己没有牛逼一些的武将呢？萧晨又对二人说道：“你们两人这几天也小心点，要是看见其他人就立即跑回来，不要跟任何人有冲突。”是，主公。吩咐完几人，萧晨打算下一步计划，可没等他静下心来，就有消息来了，而且不止一个。主公，野狼寨晋升高级山寨需要解决饮水问题，目前所有的水源都已被安排酿酒，请帮我解决。落款3胖。主公，大牛村晋升大村需要建设木质栅栏抵御未知风险，请帮我安排10个木匠。落款牛根深。大人，牛头寨晋升高级山寨需要1000副弓箭进行防御，请帮我完成。落款潘大龙。这里除了木匠比较棘手，其他都容易解决。于是立即飞鸽信一封发给了周九良。周老，帮我调1000弓箭手全副武装到牛头山寨。另外，野狼寨的引水渠尽快开工，争取尽早完工。至于木匠，就不能找他帮忙了，因为村里根本就没有木匠。他很纳闷，为什么自己村子里一个木匠也没有。萧晨特地发飞鸽信询问了牛根深，不知道大牛村现在有没有木匠。很快对方就回复了，大牛村也没有木匠，很奇怪，其他职业都有，就是没有木匠。就连大牛村也没有木匠，这个事情倒是真的有些蹊跷。这肯定不是系统故意不给的，肯定有原因。不过一时也没有什么头绪，只好继续问道：“你知不知道为什么会没有？不仅大牛村没有，连荣耀村也没有。”萧晨也无奈，现在流明点被禁用，要不然可以去特殊人才这里试试运气。流明点除了主村有一个，其他任何附属村都是没有的。想要增加人口，就必须依靠外面来的流民，而外来流民每天来的人数是有限的。如果按照一般的村子，中村的流民每天会有10-30人，大村会有30-80，而荣耀村就不同了，按照他对流民的吸引力，可定会翻倍都不止。虽然他没有具体算过，但是大牛村已经满员的人数上看，每天被大牛村收留的人肯定很多。我也不清楚，照理说不应该这样的。村长大人，是不是要去周边看看？行，那你多派点人去探查一下吧。如果附近查不到，就去远一点的地方去查看。是。还好他们飞鸽传送的距离很短，要不然这个通讯的钱都是一笔不小的开支。萧晨暂时还想留下来看看乌孙国这边的情况，这边实在是不放心。别看现在山寨里1500人已经相当不错了，可要是面对乌孙国无止境的疯狂攻击，那根本就没办法守得住。接下来2天萧晨没有去外面，李默那边一直都没有什么好消息传来。倒是周九良给萧晨来信了，说是在官道附近有人专门拦截木匠。这下萧晨算是明白了，果然有人搞鬼。原本萧晨是打算让他自己处理，可周九良说是新人类，而且荣耀村里没有将领，需要萧晨亲自去处理。萧晨其实一直待在牛尾山寨也待腻了，每天不是看张世平抓野马，就是看朱剑桥练兵，实在太无聊了，就去练剑。他觉得这是给其他人处理，还真不一定能处理好，
于是便起身前往事发坐标。来来来，我们北斗七星专收木匠，要是木匠就快加入我们，待遇极好。路边一队玩家一字排开，在专心收木匠，不停地朝路边经过的流民们喊着。很快就有人上前询问了：我是初级木匠，我可以加入吗？当然可以，你去那边排队，等人齐了就带你们去村里安排住宿。那我的家人可以加入吗？这个有些难办啊。你的家人是做什么的？我的家人是种田的农民，要是他们不能一起去的话，那我就不去了。在木匠的威胁下，他们最终还是全都接收了。不久后，又有一位流民上前问话：我是中级木匠，我要去你们北斗七星，还收吗？收的收的，您这边请，您现在就可以跟着他们去村里，不需要等了吗？不需要，就等您了。哦，那我的家人怎么办呢？他们什么也不会。无妨无妨，您的家人就是我们的家人，都来吧。萧晨在路边草丛里一直观察了一个时辰，他看到路上这些木匠只要路经此地都被他们叫走，而很大一部分木匠是特地来这里要加入这个北斗七星。看来他们的存在不是一天两天了，此地刚好离自己的村路边的官道不远，按理说这样的举动很容易就会被发现，只是以前怎么没看到过他们呢？一头雾水的萧晨不清楚这个北斗七星到底是个村还是什么组织，不过这些人全都是玩家无疑了。另外他们可不是好人，他们是黄金阵营的玩家，考虑了半天还是决定出去会会他们。要是能谈就好好谈，不能谈大不了就干一架，谁怕谁。起身慢慢悠悠地走过去。站住！什么人？朝廷阵营的玩家立即离开，否则杀无赦。萧晨没有一丝紧张，什么样的阵仗他没见过，哪里还会在意这些玩家？别紧张，我来没有恶意，只是想要和你们做笔生意。我们是敌对关系，我们之间没有什么好说的。你再过来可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萧晨反而笑道：哈哈哈哈，你的级别不够，还是叫你们的话事人来吧。你是谁？来这里有什么目的？我是谁不重要，我想要10个木匠，想要多少钱好说。想要木匠想得美，我们是不会卖的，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吧。萧晨无语，自己好心求购，却一再被拒绝。这些人难道就这么痛恨朝廷阵营的人吗？他不知道的是，如今随着双方阵营战斗的不断进行，双方玩家之间的仇恨也越来越高，都在防着另外一方。别说合作了，就算是路上碰见都不用说话，双方都会出刀相搏。第128章北斗七星七村联盟。萧晨这个火呀，这些人油盐不进，可又不能暴露自己的身份，这样憋下去都要爆斗了。我暂时还是不想跟你们这个什么北斗七星为敌，你们最好识相一些。哟，你以为你是谁啊？就算全服第一人萧晨来了，照样要给我们趴着。我特么的，好好好。萧晨硬生生把自己的名字憋回了肚子里。好吧，那你们说说你们这个北斗七星到底是什么来历？这些玩家竟然没有主动跟萧晨动手，反而开始炫耀起来。告诉你也没关系，听好了，我们北斗七星可是七村联盟，这一代可都是我们说了算的。识趣的话赶紧滚蛋，别逼我动手。萧晨前世没有听说过这个什么北斗七星，估计很早就被人灭了吧。不过对方既然不主动动手，那他就要好好套话了。这一代你们说了算，我看不见得吧。这一代厉害的村子多的是，呵呵，我们7个村子可都连在一起，兵力是其他村子的7倍，谁敢不服，分分钟灭了他们。萧晨被这家伙逗乐了，这些人还真的逗逼，哪里会有人将7个村子连在一起，这不白瞎了村子的潜力吗？现在看上去很强大，不怕人偷袭，可升级到后面别说资源了，就连土地都不够他们分的。怪不得前世没有什么名气，原来是后期长残了。萧晨释然，原来是7个村子连在一起的呀，真的佩服。你们村在哪里啊？我很想去见识见识。知道我们的厉害了吧？我们村就在这条路往里面走10里的就到了。别说出我们村的位置，免得遭来朝廷的报复。一位同伴立即出声提醒，可这人没当回事道：兄弟放心，朝廷的大军出不来的，现在是我们黄金玩家进攻的好机会。如今有了我们的加入，朝廷能不能翻盘还是个问题。萧晨咧嘴一笑，朝廷不来对付你们，那我会来对付你们的。是啊是啊，那我可以进去瞻仰一下你们的北斗七星吗？滚！萧晨被很不客气的驱逐了。为了不打草惊蛇，他还只能忍着，不过想要就这么算了，这不是他的性格。萧晨慢慢的退了出来，他对这个北斗七星还是有几点疑惑的。他们为什么只招木匠，其他的职业都没招？另外为什么他们不主动攻击自己？要知道杀了他好歹也有积分的，想来其中肯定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萧晨受的气肯定不能过夜，
他决定晚上过来，而且是带着大军过来，比人多，他怕过谁？在确定没人跟踪后，他骑上白玉飞虎飞奔向荣耀村。主公，你可算来了！那条引水渠我已经让勘探好了，现在已经让这些降兵在挖了。我刚刚进来的时候看到了，这么多人2天就能挖好吧？是的，顺利的话2天够了。萧晨刚才看到每一段都有人在负责挖，足足数万人在那里奋力的挖土，看他们干得热火朝天，萧晨也没有打扰他们。有这么多免费的劳动力可真好啊！要是现实中有这么多手下，将他们拉去某个大厂干1年，那不出半年自己就是亿万富翁了。主公，那1000弓箭手现在就派过去吗？还是等挖好了再让他们去？还没去吗？是的，我才从引水渠那边过来才看到。那就现在派过去吧，不在乎这点人。好的，主公。对了，他们上官道的时候小心些，路边有一些黄金贼新人类。好的，主公。他们新人类不敢跟我们动手的，何况牛头山寨这么近，半天就到了。还是小心点为好，最近那些新人类很活跃。好的，我会吩咐他们小心的。萧晨继续说道。你说的那个位置我已经去看了，他们很可能囤积了大量的木匠，我打算晚上将那里拿下。是主公，我需要做什么吗？将我们荣耀村的所有人士兵都集合起来，我带他们去野狼寨，晚上我们一起去打劫。好的，主公，请务必小心。不多时，周九良便集合了1000多人的黑山刀盾兵，虽然有完整套装的只有那100人，但是其他人好歹也多多少少都拿了武器，穿上了皮甲。这么多装备，萧晨舍不得现在买。不过这几天的训练，他们的成长度已经满值了，从中级黄金氏族转职过来的，果然训练的时间少了很多。萧晨带着他们一路来到野狼寨下，让他们暂时休息一下。为了稳妥起见，他决定将带上野狼寨的所有人一起出发。对方7个村子，有可能是小村，也有可能全部是中村。中村的上限人口是1500人，7个村总共就有1万多人。萧晨可不会认为他们村所有名额都会用来转制成士兵，那没人能吃得消。另外，就算他们全是中级村子，他们晋级肯定也就是这2天。现在他们能接收的流民最多也就30人，每个村子能达到700人，恐怕就顶天了。因为每个村每天接收的流民都是有限的，就算他们天天去路边拉人，也不可能会超出30人，这可都是系统规定死的，没有任何人能够改变，除非某个势力空降加入。这样一算，他们的村子里最多也就3500人。等到野狼寨的1500人全部下山，萧晨就带着所有人朝着那个位置走去。他带在身边的兵力达到了2700余人，想来是绰绰有余的。而在半路上又碰到了那1000弓箭兵，萧晨又将这些人给临时拉进来。这一下他带的士兵都已经超过了对方的所有人口之湖了，萧晨就不相信还拿不下他们。所有人来到那里不远处时便隐藏了起来，一边休息一边观察对方的动静。他们倒是一直没有发现这边的情况，依然还在招收着木匠。萧晨很想他们收工回村，可这些人却一直就没有打算收手的意思。直到夜幕降临，流民们也随之变少了，等到后来就完全消失了。这时候这些玩家的使命也完成了，他们收工退回了那条小路里。第129章，兵围7村，我们也进去。萧晨看他们走远，也小心翼翼地带着队伍进去。半个时辰后，众人总算看到这些玩家的村子，果真连续7个村子一字排开，刚好把里面的这个小平原给全部挤满了。等等，都别先进去，看上去有些蹊跷。萧晨看到对方的村门口站满了黄金氏族，而且数量还不少。按道理来讲，这么多人远远超出了这些村子的站岗规模，可现在又没办法混进去，咋办呢？他很想带着士兵冲进去，可事情没搞清楚前，还是不要莽撞。于是决定先让士兵们隐藏起来，自己爬到高处看看村里面的情况，便仔细打量起四周的格局。这是一个山谷，两面临山，身后是刚刚路过的小道，而身前就是这7个村。没有犹豫，立即朝着山上跑去。而等到爬上一处山崖，居高临下往下看去，村里灯火通明，几乎整个村子都在干活，数不清的村民运输着木材进进出出，一片繁忙的景象。借着昏暗的光线向村后看去，这里竟然是一个难得的好地方。他看见村子后面全是密密麻麻的树林，而且延伸好长一段距离，可以说只要他们把后面的树木砍伐完，那这里又会有很大的一片区域用来发展。继续看下去，发现里面有数量众多的黄金氏族，而这些黄金氏族也没有闲着，也在不停地干活。至于在干什么，因为视线太昏暗没看清楚。他很确定这些不是村里应该有的士兵，而是属于 NPC 编制的士兵。为什么萧晨这么确信？
那是因为现阶段的玩家根本就不可能有这么多的士兵。先不说士兵吃饭的问题，他们凭什么在这么短时间内就能拥有这么多人？萧晨大概估摸了一下，村里的士兵不会少于10000人，也就是说7个村的人都快满编了。这就更加让萧晨感觉到诡异。如果说这是 NPC 的村子，就不可能会出现白天这一幕，但是要是玩家的村子，那这么多的士兵又该怎么解释呢？不过现在既然已经搞清楚了里面的情况，那就好办了，那继续增兵就是了。他让自己的士兵就地休息，自己立马回村。周老，醒醒！周老，醒醒！萧晨使劲拍着周九良的府邸大门，开门的是他家的佣人，看见萧晨也吃了一惊，道：村长大人，您来是有什么事吗？周老休息了吗？快叫周老起来，我有事找他。萧晨没有任何废话，这么紧急的事情，就算现在正在跟小妾生孩子，也要给自己马上出来。很快，周九良一边走一边穿着一件冬衣，慌忙出来了。主公，是不是有什么好事？不过他见萧晨脸上并没有任何笑容，立即又说道：主公，是不是出什么大事了？你现在立即召集所有降兵，跟我去一趟。啊，主公，他们干了一天的活，已经很累了，现在应该都睡下了。没办法，就算再累，也要给我起来，没有他们，这仗不好打。我发现对方士兵人数众多，我要用绝对优势兵力去碾压他们。周九良听这么一说，就不再坚持，领命下去召集所有降兵起床。这些降兵虽然还不能打硬仗，但也不会轻易背叛，用来压阵还是相当不错的。萧晨看着这些人，心中有怨气，便道：我知道你们劳累了一天了，很想休息了，不过这次必须要有你们参加，如果你们今天去了，明天我给你们放假一天，让你们好好休息。这么一说，大家也就不再议论。萧晨继续道：我们这次要去占领一个村庄，如果我们成功了，你们就又有人可以正式入籍了。这下众人的精神为之一振，要知道他们现在还是不是编制内的村民，有了编制后可就有保障了。好了，我们出发，等下听我号令。是，一个个举着刚刚拿到手的武器，甚是兴奋。北斗七星以荣耀村和野狼寨的士兵为骨干，正慢慢靠近七村。其他降兵早已悄悄地沿着村子的外围绕了一圈，此时所有人已经将7个村子团团围住，为的就是不打算放过一个人。现在已经是深夜，村子里的人都已进入梦乡，只有村口机队哨兵还在站岗。只听一声长啸声响起，所有人都向着村子里冲去。如梦初醒的哨兵们这才反应过来有敌情，而让他们绝望的是，敌人太多了，他们根本不敢抵抗，一边敲响警钟，一边往村子里跑去。士兵们如潮水一般涌向了村子，一些人守住各个路口，一些人直冲向兵营。等快要冲军营时，军营的黄金士族才慌慌张张出来，他们连装备都没有穿戴整齐。然而等待他们的却是冰冷的钢刀和如簧的剑雨。不好啦，敌人来了！这是什么情况？我们被包围了！杂乱的情形让黄金士族们慌乱不堪。村里的玩家全都已下线，留下的只是一尊尊不动肉身。村里的 NPC 们已经被惊醒，没有了主心骨的 NPC 们只有躲在屋子里偷偷观看外面的情况。投降不杀，放下武器，跪地求饶！投降不杀，放下武器，跪地求饶！村子里不断传来投降不杀的声音。刚开始还打算拼命的黄金士族，在无数的箭矢的打击下，死的死，伤的伤。而更多的黄金士族，他们现在连头都不敢冒出来，全都躲在营帐里面。7个村子里上百个军营营帐外面全都守满了萧晨的士兵，对方只要出来就是死。再给你们一炷香的时间考虑，要是时间到了还不出来，我们就要放火烧营了。来人，把香点上。是。时间在1分1秒的过去，营帐这边却是异常的安静，所有人都没有发出任何声音。10、9、8、3、2、1，时间到。第130章获得6枚剑村令。别放火，我们投降。一位黄金头领举着武器慢慢从营帐里走了出来，其他人依次从营帐里出来。至此，剩余这些人相继投降了。萧晨命人将这些人全都看管好，又将村子里的 NPC 一一掳来，而那些玩家也全都被绑了起来，将这些新人类看好，别让他们跑了。萧晨自己则是来到这位黄金头领面前。你是谁？为什么会带着这么多人留在这里？大人，我说了，你可以放了我吗？你还打算跟我讨价还价是吗？萧晨把脸一沉，冷冷道：不敢，大人，求求你不要杀我，我上有老下有小。别说了，我不会杀你，只要你如实说来。是，大人是这样的。这人开始一五一十的交代。他叫牛顿，是附近的农民，后来响应了太平道的号召，开始加入黄巾军。凭着自己有一些功夫，
被升到了万夫长的位置上。这次他的部队驻扎在这里，是为了保护村子里生产的工程器械。因为上次唐州的私自调动部队，让他们这一方的黄金部队损失巨大，为此才秘密进行准备。这次要为攻打阳都县做好充分的准备，而他们的任务是督造工程器械。另外，当他们准备妥当后，就会开始攻击枫叶镇。他们打算将枫叶镇作为这方黄巾军的据点。当萧晨听到这时，颇为好奇，问道：“你们为什么会选择这里作为制造工程器械的地点？因为只有这里才有条件制造。哦，那为什么只有这里能造呢？因为这里有一个特殊建筑——鲁班像。哦，它有什么作用？”这个成功引起了萧晨的兴趣。他刚刚在山上观察的时候，记忆中好像真的有这么一尊雕像，它能够让制作的物品的难度降低一个等级。不错不错，我喜欢。现在此地属于他的了，萧晨当然很高兴。这下他心中的疑云总算解开了，怪不得自己的村子里一个木匠都没有，原来只有木匠在这里会有大用。他又饶有兴趣地问道：“哦，那这里又能制作什么工程器械呢？云梯车、冲撞车、焚晕车，还有箭矢。哦，锦兰、投石车和连弩车呢？这些我们不会造。”萧晨有些失望，这些可都是工程利器，尤其是投石车，那可是极具威慑作用的存在。你们制作了多少工程器械了？云梯车10台，冲撞车5台，焚晕车10台，箭矢1万支。萧晨摇头道：“有些少啊，大人，他们得到鲁班像的时间还不是很久，不过这10来天已经开始加速建造了。鲁班像只有1座，可这里有7个村，其他村难道也可以参与进来？”萧晨想的是，难道其他村也可以有同样的功效？大人，其他6个村倒是很普通，他们只是帮忙制作箭矢和打造箭头罢了。我明白了。刚刚你说的，你们要攻打阳都县，你们总共有多少兵马？大人，有10万人，要不是唐州到现在还没找到，我们就有20万大军了。至于其他渠帅那边的部队就不清楚了。哦，10万人，这么多人。可是我们已经拿下了此地，那10万人会有什么反应呢？萧晨可是非常忌惮这10万人的，毕竟这儿可不是荣耀村有洞可守，这边虽然只有一条小路，但是却无险可守，还是先要搞清楚状况再做打算。大人，这边很安全，就算被发现了，时间上也来不及了。我们约定好后天攻打枫叶镇，我们只需要把这些东西运送过去就行的。那这边不会走漏消息吗？大人，7个村的所有人都在这里了，只要那些新人类不要让他们跑了，那这几天内就能安枕无忧。这个村在外面就没有其他新人类了吗？是的，这里情况特殊，任何人不能泄露秘密，所以新人类除了招人，他们基本上都在村里干活。原来是这样，怪不得这些人没有主动攻击他，怪不得他们晚上全都下线了，因为待在这儿实在很无聊。聊到现在已经了解的差不多了，这个怕死的将领既然答应不杀他，也不可能放了他，那就唯有让他臣服了。好，你很好，既然这么配合，我很看好你。想要不死就臣服我吧。主公在上，请受牛顿一拜。此人没有任何的迟疑，连动作都没有一丝停顿，直接跪倒。萧晨随意看了他的信息，姓名牛顿，职业高级黄金武将，万夫长，属性血量31000，攻击力75，防御力45，技能沙臂掌，能力一双手臂常年用沙子进行训练，练就了一双坚硬无比的手臂和手掌，忠诚度50。萧晨摇摇头，此人除了名字有些怪异，连技能也这么怪异，但是看到他的忠诚度，萧晨好感全无。果然怕死的人忠诚度就不会太高。随口丢下了一句话：你去将你的手下约束好，这些人以后还是归你管。萧晨对他根本就不抱任何希望，只希望对方不造反就好了。这个时候，攻破村子的系统声不断的响起。叮！您攻破了北斗天玄村，请选择占有、废弃、摧毁。叮！您攻破了北斗天玄村，请选择占有、废弃、摧毁。叮！您攻破了北斗瑶光村，请选择占有、废弃、摧毁。这7人还真的是同盟，连村民都起得这么统一。萧晨不打算全都收了，他可没这么多的附属村的位置。问牛顿道：鲁班像在哪座村？在北斗玉衡村里。萧晨点头，直接对系统说道：除了占领北斗玉衡村，其他村全都摧毁。占领北斗玉衡村、北斗天玄村、北斗天泉村、北斗瑶光村全部摧毁，请问是否确认？确认。这话一说出口，除了最中间的那个村子，其他村子瞬间化为了虚无。而他手上一下子多了6枚剑村令，可让萧晨遗憾的是，这些剑村令全都非常的普通。第131章。什么？是你？萧晨没有考虑将这些剑村令卖掉，先收到戒指中再说。叮！您占领玩家村庄1座，
可以改名一次，请问是否改名？改，将北斗玉衡村改名为巨树村。萧晨嫌弃这个名字太难记，虽然他取的名字也不咋地。如今中央就留下了一座村子，四周瞬间就变得空空荡荡。萧晨为了这个村子以后能有发展的空间，那就必须将其他村子给摧毁，毕竟宰卖爷田不心疼，反正又不是不给好处。萧晨心里还在美滋滋着呢。叮！此次战斗总共获得黄金积分22250。叮！您俘虏了总计9102人，高级武将1人，其余全部为普通黄金兵。叮！您俘虏了初级厨师33人，初级木匠90人，中级木匠10人，伐木工2575人，农民340人，初级铁匠10人，初级矿工30人，初级管家7人，初级建筑工31人。叮！您在7个村子里了缴获工程器械若干，其他基础物资若干，兵器铠甲约1万件，又是一次大丰收。而这次自己的损失他都不用去看，可以说微乎其微。一方面自己是突然袭击，另外一方面这次不仅人数上全面碾压，就连士兵的品阶也是。这个村的信息必须去看看了，这么特殊的一个村子，以后可是要成为他的木匠基地的。巨树村中村，领主萧晨，属性无，特产云梯车、冲撞车、焚晕车。资源区木材资源1处，炼级点2处，食物采集点2处，点击见详情。领地外的资源区野怪炼级点13处，食物采集点16处，铁矿5处，木材1处，点击见详情。护村队无，建设面积20亩，开垦面积200亩。领地建筑村长行政处、告示栏、住房城80，仓库、兵营城10，伐木场城2，鲁班巷、木匠方城10。领地之时200-200。金钱0。物资粮食若干，肉食若干，云梯车10台，冲撞车5台，焚晕车10台，箭矢1万支。人口654-1500。非战斗类初级管家乘1，初级厨师乘3，初级木匠乘90，中级木匠乘10，伐木工乘521，农民乘30。战斗类无。除了玩家们被萧晨剔除出了村子后，剩下的 NPC 原封未动。另外其他6村的 NPC 还没加进来。他先是将那7位初级管家给加了进来，虽然他们能力差了一些，但是7个臭皮匠好歹也能顶一个补瓦匠。接着又将厨师和一部分伐木工给加进村来，把村子里的人口给先满员了。很快7位管家朝着萧晨站立的方向飞奔过来。村长大人，我们村可以晋升到大村了，请为我们增加100名护村队。萧晨翻了个白眼，还有比这个任务更简单了吗？好的，马上就有了。便让牛顿随意找了100名手下交给管家。附属村的晋级条件可比主村简单多了，除了人口满额，就是一些村民的必要生活物资得到保障就可以晋级了。而晋级最大的障碍就是最后一步的任务，因为任务有着很大的随机性，所以难度不一，但是往往都是需要完成村里最缺的那种任务。刚刚萧晨看了村里的人口结构，村里确实没有1名士兵，他们完全依靠黄巾军的守卫。在系统检测了一遍是否完全满足晋级条件后，发出了信息：叮，您的附属村巨树村完成任务，升级成大村的条件完全符合，需要1金币即可升级，请问是否接受？接受。随后他就将身下的 NPC 人口全都加了进去，人口瞬间达到了31475千，除了铁匠，因为铁匠可是要全都带到荣耀村给南宫博管理的。既然这里已经拿下来了，萧晨立即让原先数万名挖水区的降兵们和野狼寨的士兵们全都回去，另外大牛村急需的10位木匠也一起跟去，还有牛头山寨的1000人弓箭手也开始让他们上路。巨树村里保留着牛顿和他士兵，另外荣耀村里的黑山刀盾兵们暂时先留在这里压阵，免得这些降兵重新造反。其实他提防的还是牛顿，这位忠诚度太低了。一夜无话，萧晨看着管家们在村子里忙里忙外，果然管家多效率就是高。数个时辰内，数千人就被重新安排完毕，建房子的建房子，砍木头的去砍木头，就连那些降兵也开始参与劳动了。不是萧晨不让他们休息，是如今其他6个村子全都化为一片乌有，太多的建筑需要建设，这也是不得已而为之。天色刚蒙亮，一心练剑的萧晨被管家给打扰到了。村长大人，不好了，他们醒了。谁醒了？萧晨一下子还没明白过来，管家随即道：是我们几个村原先的村长和他的新人类手下们。哦，那就去会会他们。萧晨微微一笑，跟着管家去了。快放了我们，你们是要造反吗？我们可是为大贤良师效力的，你们好大的胆子，竟敢将我们绑起来！你们的首领牛顿呢？快叫他来，我有话跟他说。玩家们很显然还没有搞清楚状况，一个劲的在叫嚷着：吵什么吵？吵什么吵？我牛顿在此，你们叫唤什么？
这位玩家见救星来了，心中大喜，道：“牛顿大人，你来了可太好了！他们无故绑了我们，我们可是为大贤良师效力的，你快将我们放了，将这些反贼给抓起来。”当即牛顿立即给了他一个白眼，道：“大贤良师，那抓你们就没错了。我们现在可是为朝廷效力，大贤良师可是反贼。”说完就不再理会他们。牛顿大人，您别开玩笑了，您可是黄巾军的万夫长啊！别再给我唧唧歪歪的，再吵吵把你们的二弟给割了喂狗。众人完全不明白这牛顿是怎么了，仅仅过了一夜，难道就失心疯了？这时萧晨冷不丁地出现在了他们的面前，笑道：“不好意思，你们的村子已经被我毁了，他们现在都已经是我的人了。”什么？你是什么人？我是什么人，你们就别管了。昨天你们中有些人应该是记得我的。什么是你？第132章通知镇长廖昌。其中一些人已经想起萧晨来了，只是他们依旧不知道对方是谁。呵呵，我原本只想要10个木匠，没想到你们这么不识抬举，没办法，我就只好亲自拿回来喽。一人依旧大言不惭的道：“我们北斗七星可不是吃素的，我劝你还是乖乖把我们的村子还给我们。”萧晨冷笑道：“你特么的是选择性耳聋是吧？刚刚我说了都没听到吗？什么？你真的把我们的村子全毁了？你觉得我是会跟你开玩笑吗？”萧晨突然脸色一变道：“那几位玩家村长见情况不对，立即查看了自己的个人日志信息，这才发现自己的村子已被人占领，现在都查不到村子的信息了。不，这是我们的北斗七星，你不能这样！”一个玩家突然哭了起来：“你毁了我们的北斗七星，我不会放过你的！”另外一位玩家已经开始歇斯底里起来。萧晨双手一摊道：“很遗憾，已经是事实了。你们要是想要报仇的话，那尽管来。不过你们这几天就好好的待在这里吧。”然后头也不回的走了。他没空跟这些人啰嗦，还有明天枫叶镇就要被攻打了，他的手下周木可还在镇上。另外，枫叶镇无论如何也不能被黄巾军给占领了，那他以后坐船送镇可就要绕远路了。见巨树村已经没有自己事了，立即骑上白玉飞虎就往镇上而去。路上，萧晨又听到了2声提示声：“叮！您的附属村大牛村完成任务，升级成大村的条件完全符合，需要1金币即可升级，请问是否接受？”叮！您的附属村牛头山寨完成任务，升级成大寨的条件完全符合，需要1金币即可升级，请问是否接受？接受。这样就只剩下牛尾山寨和野狼寨还没升级了。枫叶镇衙门，镇长，大事不好了！此时的镇长廖昌还在悠闲地看着一本插画书。啊，是萧晨兄弟啊，你怎么来了？我的家人在你那里还好吗？我听周木说，你的荣耀村连10万大军也没打下来。是啊，镇长，他们好得很，差点就被那个周木生害死了。所以说周家还是太心慈手软了。镇长对于周九良的做法非常的不屑，是仇人就要赶尽杀绝，留着迟早是个祸害。镇长，别说周家了，我有一个好消息，还有一个坏消息，不知道你要先听哪个？那就坏消息吧。枫叶镇明天危险了。什么危险？这里不是好好的吗？我听说明天黄金10万大军。萧晨事无巨细的将他知道的事情交代清楚。什么？他们竟然要拿枫叶镇作为补给点，还有10万大军来攻城？那好消息呢？好消息就是我提前把他们的工程器械给全都拿下了，另外还俘虏了他们1万士卒，这确实是一个好消息。那他们的主力现在在哪里你知道吗？这个就不清楚了，不过明天他们肯定会到。这可怎么办啊？我们镇可就200守卫。萧晨提醒道：“镇长，镇里不是还有很多新人类吗？你可以发动他们守城啊。”这个镇长很为难。你不知道，你这消息还没得到朝廷的证实，我没有发布任务的权利。萧晨知道黄巾之乱前期朝廷阵营的各个阵线是非常被动的，连带着朝廷玩家也遭了殃，他们经常会遭到黄巾军和玩家们合力攻击。镇长，那你就别发布任务，直接号召玩家动员起来。新人类们为了积分还是愿意来守城的。萧晨千方百计要镇长将玩家组织起来抵抗，就是希望自己的士兵别伤亡过大。这个倒是可以，不过镇上的新人类也就几十万人吧，会不会人手不够啊？如果他们只有10万人的话，那我会带着我的人加入的，枫叶镇一定会没事的。这可太好了，就是不知道黄金贼那边会不会发动新人类一起攻城。镇长廖昌有些担忧道：“镇长你放心吧，天下没有不透风的墙，如果他们召集新人类攻城，那就表示他们对攻城没有信心，而且一定还有人过来告密的。这么久都没有人跟你说此事，想必这次他们信心十足，
10万人再加上工程器械，他们觉得自己不可能拿不下来。廖昌点点头，他对萧晨这话倒是非常的赞同。毕竟他们镇才200守卫，这点应该早就被黄巾军们摸得清清楚楚了。廖昌继续道：“要是我现在发布消息，会不会打草惊蛇了？”镇长放心，来不及了。他们现在就算知道，也已经不可能收手了。毕竟你只是发动镇上的新人类，没有向其他地方求援，问题不大。萧晨说的没错，黄巾军的渠帅们眼中基本上会无视玩家的存在，不是他们托大，确实是现阶段玩家们的实力太弱小了。拿定主意后，镇长立即在枫叶镇上开始传播消息，让玩家们明天务必过来守住县城。他还承诺，如果枫叶镇守住了，官府分文不取，所有战利品全都归玩家所有。这立即让枫叶镇的玩家们心动了，一个个摩拳擦掌，想要大干一番。而萧晨却已经找到周牧给他交代一番：“周牧，明天会有一场恶仗，你务必做好心理准备，镇上的防御就交给你了。镇长肯定会把新人类的指挥权交给你的，你一定要指挥好他们。”“是主公。”“好了，你先准备吧，我也去调兵了。明天只有你们顶住了，我这边才能一举将他们攻破。”“主公放心，我一定竭尽全力的。”萧晨这才放心的回去。“周老，把降兵们集合起来吧。”“主公，他们还在睡觉呢。”“哦，还没起床啊？那就再睡一会儿吧。”萧晨想到确实要让他们好好睡一觉，要不然他们非造反不可。于是又等了3个时辰，这些人总算是起来了。周九良这才将他们收拢起来。萧晨清了清嗓子，开始做最后的训话。第133章，张凯是谁？兄弟们，今天原本是让你们休息的，不过昨晚你们也知道了，明天枫叶镇就要遭受黄巾军的攻击。你们虽然以前是黄巾军，但是如今已经是朝廷阵营了，守护一方安全就是你们的职责，你们要跟过去割裂。明天我们将要去守护枫叶镇，要是枫叶镇丢失了，我们的荣耀村将被困死在这里，动弹不得，这很不利于我们的发展。所以明日之战我们必须胜，必胜，必胜，必胜！降兵们开始呐喊。萧晨很满意他们的表现，继续道：“我们的牛头山寨已经升级到高级山寨了，今后还有牛尾山寨和野狼山寨，他们也一定会升级，到时候你们就有很多人可以入籍了。”萧晨顿了顿，又说道：“而这仅仅只是开始，我相信你们每个人都可以加入，但前提是明日的战斗一定要胜利。你们有没有信心击败他们？”“有，有！”成功激励起了他们的战斗欲望，这次必定是要让降兵们拼命的，要是没有必胜的心，恐怕战斗会很困难。萧晨这才带着他们赶往枫叶镇，途经巨树村时，又把牛顿和他的队伍置换了出来。这次带牛顿他们出来是另有目的，一个是让他们看看自己的实力，还有一个当然是为了他的计划。“主公，您这次带我们去枫叶镇，您有多少把握击败渠帅？这次攻打枫叶镇的是谁？”“张凯。”“张凯。”萧晨对此人很陌生，感觉这人可能是个新增历史人物，也就没往心里去。此人有什么能耐吗？他是一个比较隐忍的人，上次唐州来夺权，他就一言不发，也没有跟他作对的意思。这倒不能说明什么，唐州是大贤良师的徒弟，强势一些很正常。这张凯应该不是谋士吧？萧晨想要确认一下，万一是一个谋士就难搞定了。他不是谋士，是一位武将，不过他平时表现得很低调，我看不出他有什么能力。我知道了，是武将就好。对方有渠帅，而自己这边有周牧，想来可以应付。上次给的人物命格他们已经都因消化完成，全都晋升了，想来区区一个新增历史武将应该很容易对付。枫叶镇外，枫叶岭。好了，大家先休息一下，静待明日敌人到来。枫叶岭是枫叶镇外最近的一座山，枫叶镇因此山而得名。此山不高，却可以隐藏军队。渠帅已经用飞鸽信联系上牛顿了。哦，他怎么说？他说一切已经准备就绪，只要我们到了，他就会带着工程器械过来。好，还好我们事先安排他去督造，要不然拿下这个小镇都要费一番手脚。渠帅英明，不用拍马屁，小镇上都没什么战力，拿下没什么值得炫耀的。渠帅，这次我们行军极为小心，想必我们到了城下，他们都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哈哈哈，这就是我为什么不用新人类的原因，用了他们就没有什么秘密可言了。命令大军加快行军，我们尽量赶在枫叶镇20里地外驻扎，明早开始攻城。张凯很显然对新人类是嗤之以鼻的，在他眼里，新人类太过弱小，他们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存在。是，他们刚刚加快行军，张凯的副官又过来汇报：渠帅，刚刚我们在镇上的密探传来消息，枫叶镇上开始号召新人类守城了。我们的消息泄露了。张凯却不当回事道：不用理会，新人类成不了什么大事。
可是渠帅，这说明我们的行动不再是秘密了。要是让他们做好准备的话，我们就难打了。放心，他们能做什么准备？叫援兵。周边的镇跟他们一样没有兵力，而县城已经也不会轻易出兵的。他们不像我们，没有朝廷的调令是不能出兵的。枫叶镇就这么点兵力，他们能玩出什么花样？可渠帅，我们是不是去调查一番，是哪里泄露的消息？手下这么说，张凯静下来仔细想了一下，还是说道：不用查了，我们都已经在路上行军了这么久，被路人看见了不奇怪。路人根据我们的行军路线报告给枫叶镇，是很正常的事情。对了，你问问牛顿出发了没有？他们这些工程器械可不好运输，让他们小心些，别让人给破坏了。是。张凯自动脑补了这次泄露消息的原因，这让牛顿叛变的消息可以一直继续隐瞒下去。翌日清晨，天刚蒙蒙亮，都给我起来，吃完准备攻城，今天务必把枫叶镇给我拿下来。张凯亲自去叫士卒们起来，经过了一夜的休整，昨天急行军的他们已经恢复好体力，个个神采奕奕。快点联系牛顿，现在就等他的工程器械了。张凯对副官道：渠帅，牛顿说出了点意外，他要迟点才能到。什么情况？昨天不是说一切正常的吗？不知道啊，渠帅，我再去催催，告诉他，如果延误了军机，我要砍了他脑袋。只是遗憾的是，他等来的依然是没办法及时赶到，让他们先开始攻城。这一下张凯没法子了，怒骂道：这个该死的牛顿，这次攻城结束我一定要杀了他。渠帅，那我们现在怎么办？要不要攻城？不过好在枫叶镇的城墙不够高，3米都不到，要是全力奔跑，甚至可以直接攀上城墙。张凯看了看城墙，道：还好这里城墙没有云梯也能上去。你先让弓箭手们去射杀城墙上的守卫，等把他们杀光了，我们就攀上去。是。副手也看见了城墙上的士兵并不多，心中信心十足，对着弓手千夫长道：你带着手下去将城墙上的这些人射杀了。是。千人将眼前这面城墙团团围住，对着100米开外城墙上的士卒便是一通乱射，箭矢如雨点一般射在那些人身上，可却没看见有人倒下。一炷香后，他们依旧坚挺地站在城墙上。什么情况？他们怎么没死也没动静？第134章，张凯 vs 周牧。渠帅，那些是稻草人，我们中计了。一个胆大的来到城墙近处仔细查看后，大喊道：哈哈哈！城墙上传来了一声嚣张的声音：多谢你们送的羽箭，要是还有的话，那就继续射来吧，我照单全收。此人正是周牧，这是萧晨临时想到的，便让他准备了。没想到对方还真就上当了。这时候大部分玩家们还没在线，萧晨就怕他们过早进攻，为了避免己方过多消耗，坚持不了多久，便想了这条计策。正因为对方没有谋士，所以才轻易的成功了。这一次小小的打击了一次对方的士气。而此时的萧晨刚好在黄巾军的身后，静静的看着他们。别嚣张，既然只赶上稻草人，那就说明你们城内没什么人。弟兄们，冲过去，搭人梯爬上城去。张凯随手一挥，一队1000人木枪兵开始出列，向着城墙冲去。他们衣着褴褛，装备粗糙，不过精气神倒是蛮不错的。城墙上周牧微微一笑，大手一挥，射手玩家们开始对着这些老弱病残黄巾兵开始射击。还别说，这次过来的黄巾军的素质实在有些太差，这让萧晨有些没想到。要知道，唐州的手下可没有这么差的士卒，他们最差也是初级黄巾兵，没想到这次比上次的更差。玩家们倒是没有什么意外，他们平时击杀最多的就是这种黄巾军，以他们的实力对付这些老弱病残还是很轻松的。看着自己的士卒被大量的击杀，张凯眉头紧皱，他没想到城上竟然还有这么多守卫，这怎么回事啊？枫叶镇不是没有多少守卫吗？渠帅，他们都是新人类。新人类？他们的实力有这么强了？听主帅这么说，副帅苦笑道：渠帅，不是他们强，是我们的兵太弱了。有些话副帅不敢说，强咽了下去。这该死的唐州，要不是他将我的精锐全都调走了，我们至于这么难拿下枫叶镇吗？张凯说了副帅不敢说的话，他确实应该抱怨。虽然号称10万大军，可这些人都不能用士兵来形容。渠帅，我们现在怎么办？继续攻击吗？副帅知道一个镇上的新人类肯定是远超他们这么多人的，要是这么打下去，那他们很难拿得下。牛顿到了没有？渠帅，他说还有一会儿，让他快点，我们就等他的工程器械了。渠帅，他说什么？别吞吞吐吐的。他说这次工程器械全都被毁了。什么？岂有此理！他是干什么吃的？张凯这话几乎是吼出来的。他让牛顿提前这么久准备，就是为了今天能够拿下枫叶镇，对方却告诉他工程器械没了，怎么不叫他气愤？这是到底怎么回事？
渠帅，他说他交代给的那几个新人类村子制作的器械，没想到那些人却是朝廷的卧底，他们把自己的村庄用大火给烧毁了，而里面所有工程器械全都付之一炬。这话当然是萧晨交代给牛顿说的，反正张凯又不知道是什么情况，而北斗七星村也已经不复存在，牛顿只管把脏水往他们身上泼。以张凯对待玩家的尿性，这些玩家以后要是找到张凯诉苦，说不定还会被他给砍了。这些该死的新人类，就知道他们靠不住，这白痴怎么还是把这么重要的事情交给他们了？渠帅，这个就不清楚了，想必他应该有自己的考量吧。考虑个屁，这个白痴明知道新人类不靠谱还找他们。张凯都快气背过去了，可他面对事实也无可奈何。刚刚他可是将这次带来的箭矢全都射出去了，没有一点剩下。他怎么想得到这些箭矢用完就没了？就在他们说话间，那1000人被箭矢全部射杀。张凯大怒，立即指着城上的周牧道：“尔敢单挑否？”周牧可是刚吸收了程远志的命格晋级，达到了4级历史武将的程度，正想着找人试试身手，他兴奋的道：“有何不敢？你给我等着！”周牧骑着他的枣红马出了阵门，将手中的紫竹棍指着对方道：“你是什么人？我不杀无名之辈，记住杀你的人叫张凯。”说完，张凯将自己手中大斧拍向马屁，身下一骑黑骏疾驰而出。接我一斧！大斧以雷霆万钧之势砸向周牧的头顶。此刻周牧没有犹豫，下意识举起手中的紫竹棍格挡。当一击过后，大斧继续砸在紫竹棍上，那棍子立马弯曲成了弧形。周牧死死抵住大斧，很显然他已经抵抗得非常吃力。就在对方以为他招架不住时，周牧大喝一声，紫竹棍猛地弹得笔直，将大斧荡开。呵呵呵，这么快就用技能了？你的实力也不过尔。张凯轻蔑地笑着，手中大斧却没有停歇，瞬间数道斧影从3面砍向周牧。斧影根本没有给他任何思考的时间，周牧再次下意识一挡。当，周牧挡住了一斧，但是他判断错误，另外2个却也不是虚影，瞬间分别砍在了他的2个肩膀上。噗呲，噗呲，肩膀上血花飞溅。这一下看得萧晨心惊不已，这可是自己的最强的奶妈了，要是他死了，自己的手下伤亡就要大增了。而周牧也没有让他失望，立即转身打马就跑，接着一手抬起紫竹棍给自己来了一个治疗，将血量给拉了起来。这就是他没用程远志留下的去伤刀的原因，他自己的棍子随时可以用来治疗。张凯见对方跑走，暗道可惜，他并不敢打马追去，但他却大笑起来，哈哈哈！兄弟们，城内守将只是弱鸡一只，大家不要怕，他已经被我打跑了。此时张凯有了一个大胆的决定，对副帅道：“四面包围枫叶镇，我就不相信城内有这么多的新人类。渠帅，这样下去会不会伤亡太大了？顾不得这么多了，如今我们唯有赌一次。我原本打算就是趁着还没大亮，打他们一个措手不及。”第135章，张凯兵败枫叶镇。不得不说，张凯的想法很好，如果是他从一开始就全力进攻的话，那说不准还真被他拿下了。可现在经过了2轮的攻击，镇上的玩家们早就得到消息，已经纷纷上线。此时大部分要守城的玩家随时准备上城杀敌，所有人给我冲，这个小矮墙难不住我们。在张凯的号令下，10万人如潮水一般涌向城墙。周牧单挑失败回城后也没有闲着，立即命令转职为刀剑的玩家们在垛口处站好，又命令射手玩家对下面的士卒进行射击。现在镇里不仅有刚刚接到的箭矢，还有萧晨支援城里的，而这些箭矢原先都归黄巾军所有。有了弓箭手们的射击，前头的士卒不断的倒下，他们随即被身后的人给踩踏致死。有了箭矢，黄巾军们的推进速度一下子变慢了，弓箭的作用还是相当大的，可这么多箭矢并不能持久，毕竟4面城墙上的站着的玩家太多了，他们除了自己携带的一壶箭矢，还有镇上提供的箭矢，可僧多粥少，平均下来每人分到的就不多了。一炷香的时间后，副将对周牧道：“大人，箭矢用完了，黄金贼开始攀爬城墙了。”用完了？那就用金枝让他们尝尝陈年老屎的滋味。周牧咧嘴笑道：“这下城头下那些黄金士卒尝到了酸爽的滋味。”一锅锅烧得滚烫的金枝倾泻而下，一股股恶臭弥漫着整个城墙周围。被浇到低士卒们的神情别提有多凄惨，一个个哀嚎着在地方翻滚。金枝能让他们全身起泡，而被抓破的水泡里全是血水，立即侵染了他们的衣服。金枝的毒性这时候开始显现，沾到金枝的黄金士卒们不停地掉血。因为金枝极其歹毒，被伤到的人不是被烫死，就是因为伤口感染，而在几天内相继死去。而它简易的制作过程又让他们在守城的时候极为普遍。有了它之后，城下的士卒不是被抬走，就自己退走了。张凯大怒：“后退10步者杀无赦！”
随后亲自带着副将去四面城墙督战，总算是稳住了退走的士卒。继续给我冲！弓箭手们立即收拢弓箭，给我射他们！之前因为没有箭矢，他们一直被压着打，可如今对方的箭矢用完，那就又要轮到自己发威了。每人身上的携带量都有限，而生产力更加有限，羽箭不可能像几年后那样无穷无尽。大家很明智地捡地上的羽箭互射。有了张凯的命令，城头的玩家总算有了伤亡。这些弓箭手可是张凯手下难得的精锐，比起冲锋的炮灰，那是好上了不少的。经过了一轮轮箭矢的洗礼后，城头上空出了不少位置，不过他们的位置很快又被新来的玩家占据了。而死去的玩家很遗憾不能马上复活作战，除非他们不再参与此次作战，否则他们需要等上24小时才能继续参战。这也是系统为了防止玩家们无休止的复活，有违攻守双方的公平。城内的玩家也不甘落后，马上捡起地上的箭矢开始反击。可这样的战况维持不了多久，因为战场上再次有了变数。金枝制作虽然容易，但是这东西毕竟不是随时随地可以有的，用完了又需要时间积累。在不断的倾倒金枝后，副帅再次前来汇报：大人，金枝也用完了。周牧点头，没有再说什么，随手释放了早已准备好的信号弹。砰！萧晨见到城上绚丽的烟花，便知道他们所有的手段已经用完了，大喊道：兄弟们，冲啊！立功的时候到了。说完，一马当先，在大军中冲了出去。他身后的士兵山崩海啸般冲向城下，而还在跟城头激战的黄金士卒们哪里会想到自己被朝廷埋伏了？不好了，朝廷官兵来了，快转头杀过去！一位军官紧急指挥队伍调转矛头，可他们刚掉头，又要面临萧晨这边箭雨的洗礼，而这些箭矢可都是唐州留下来的。很快，黄金阵中缺口越来越多。几分钟后，双方开始的士兵开始接触上了，而前排的黄巾军士卒虽然不是一触即溃，但也是毫无抵抗力。萧晨的手下们层层推进，让黄巾士卒们深深地感受到了无力感，他们不断地朝着两边城门退去。而此时，枫叶镇的城门也开了，大量的玩家涌出，不断地击杀着黄巾士卒。这次张凯再也无力拦阻，任凭看着自己的队伍朝着没有敌人那头退去。因为萧晨看到张凯不在自己这面城墙时才发动的攻击，所以没有和张凯接触到。而张凯也是等到自己的士卒突然向自己这边逃跑时，他才明白自己被埋伏了。看着朝廷大军朝着自己涌来，他无论怎么也想不明白，这么多朝廷军队是哪里来的。他早就打探明白，朝廷根本就不可能派兵，才敢带着这些老弱残兵攻城。不可能啊，这么多精锐！瞿帅，我看他们好多以前是我们的人，你看他们的衣服。对啊，一定是唐州，这个该死的唐州，他勾结朝廷，现在已经归顺朝廷了，怪不得他将大部分的精锐全都要走了。张凯第一时间想起了失踪了的唐州，可怜的唐州又一次背了锅，谁让他死得这么早，而且毫无消息流出。瞿帅，我们快跑吧，他们太强了，我们根本就抵挡不住。没办法了，哎，走吧。大势已去的情况下，他们不跑不行。此时，萧晨攻击的这面黄巾军已经完全溃败，其他的黄巾军都已经朝着他们的来路跑了。萧晨和玩家哪里会放过痛打落水狗的机会，开始疯狂的追击。瞿帅，我觉得我们黄巾军没有什么前途，现在朝廷还没出动呢，我们就已经失败了。那你说怎么办？我看我们还是投靠了朝廷吧，趁着我们手头上还有一些精锐。什么？你要我和唐州一样背叛大贤良师？瞿帅，那唐州可是大贤良师的徒弟，他都背叛了，我们又算什么？可我们又能投靠到谁那里呢？瞿帅，我听说陶谦为人忠厚平和，不喜杀戮，要不我们去投靠他吧？在副帅的苦劝之下，张凯终于被说动了。好，那我们就暂时委身于他，如果时机合适，我们立马起兵再次谋反。第136章，张凯的身份。张凯和他的副帅带着自己的精锐消失在了溃败的大军中，而他们从始至终都不知道这次朝廷的援军的首领是谁，反正他们就认为这是唐州投敌的结果。因为玩家们的疯狂，他们一路追杀，沿路还杀了不少黄金玩家，这一追就是一天，直到天色渐暗才停止了这场杀戮。至此，萧晨以玩家身份作为防守主力，防下了黄巾军正式攻打朝廷城镇的第一人。萧晨不敢称功劳，这一切最大的功臣可是唐州。不过系统却没有因此而对萧晨进行播报。叮！枫叶镇保卫战结束，此次战斗总共获得黄金积分32210。叮！您俘虏了总计10478人，全部为老弱病残黄金兵。又是一次小丰收，虽然这次的积分不咋地。萧晨对这些俘虏很烦恼，他们不像是前几次俘虏的，好歹也能算作士兵，可这些人老的老的小的小，没办法，他只能让他们退兵还农，全都变成了流民。这些人品阶太低，
萧晨一个也没看上，也就一个没留，而他们的武器也全都扔掉了，毫无价值。大胜后，周牧却主动过来请罚，主公，属下无能，不能拿下敌手，反而让他跑了。他们想跑你也拦不住。主公，我没用连单挑都打不过对方，实力不济不怪你。按理说你虽然不是纯战斗型的将领，也不至于败得这么快啊。对方是不是发动了什么技能？周牧实话实说道，主公，对方并没有用全力，我确实跟他相差甚远。什么？周牧的话让萧晨很是吃惊。再怎么说，程远志的命格也是4级历史武将，对方一个新增历史武将，怎么可能会这么厉害？张凯，不对，这不应该是新增历史武将。萧晨隐隐记得好像有这么1号人物，他立即切换了出去，查看了此人的信息。这一查看，发现了一件不得了的事情。这张凯不就是杀了曹操老爹的那位黄金旧部吗？萧晨很遗憾，这次自己也帮不了曹操了。要是可以俘虏了对方，说不定可以让曹操免去祸事。知道这个张凯不是周牧能对付的，萧晨就更加没有怪罪的意思，道：没事，他比你厉害很正常，你不用放在心上。你的长项是守城，这次没让他们攻上城墙，你就已经很了不起了。还是主公发兵及时，我们才幸运的躲过一劫。呵呵呵，好了，不说了，你去忙吧。安慰好周牧，镇长廖昌笑呵呵的跑来了。萧晨小兄弟，这次可多亏了你，我已经上报朝廷，这次能够守住枫叶镇，你居功至伟。镇长当然很明白，此次要是没有他萧晨，那自己唯有自杀以谢朝廷了。廖镇长客气了，这次能够战胜黄金贼，也算是运气站在我们这一边。萧兄弟太谦虚了，没有你这么多的私兵，我们枫叶镇就完蛋了。萧晨听到私兵2字，心头一紧道：镇长，这些可不是我的私兵，这些都是被我感化的黄金士兵，是我动员他们来这里帮忙的。镇长廖昌笑道：放心吧，虽然私兵是朝廷不允许的，但是我会替你保密的。萧晨这才松了一口气，道：那就谢谢廖镇长了。你这是哪里的话？你的实力越强，我就越安心。咱俩可是一条船上的，你要是有事，我也不好受啊。哈哈哈！廖镇长说的对，我们就要同仇敌忾。萧晨笑完，又给镇长使了一个眼色，道：不过这次我觉得镇长你可能会高升啊。哈哈哈，这个不敢乱说，要是真的能够得到朝廷的认可，那可真要好好感谢萧兄弟了。而他这次要是能够再上一个台阶，那可全都多亏了眼前这个少年。镇长发自内心的希望萧晨越强越好，他对萧晨的称呼不知不觉都变了。二人寒暄完，萧晨去看了交易中心，发现自己的那10金币依然还在，根本没人卖他。而他因为能量石已经完全够用了，便撤掉了能量石的求购，继续求购那些书。另外又将这些天获得的金币放在这里售卖，看着赚的钱越来越多，已经很有希望在几天后赚到10亿了。这次行军极为保密，玩家们完全不知道他的存在，还以为是哪个大人物带着部队来剿匪。而他走的时候也是悄悄的退走。如今自己的荣耀村这一带已经非常的安全，那里部署着1万多的兵力，足以应付周边任何的变故。不过因为引水区还没挖好，只能让众人继续回去挖，等挖好后再做打算。而他自己又独自去了牛尾山寨，他这次又要好好的考虑考虑了，用山寨当做养马场感觉有些不合适。这次既然得到了这么多的建村令，他打算直接在乌孙国的草原上建个村子，然后发展养马。另外巨树村里的那些玩家已经没有了任何作用，决定让牛顿回去除掉他们好了。至于将来他们会不会来报复，那就随他们了。如果是偷偷的来，那萧晨完全不会将他们放在眼里。如果带着某位黄金渠帅过来，那首先要先攻下枫叶镇。不过他们要是想要找黄金渠帅，那基本上不可能的，首先要跟黄金渠帅搭上线，没有一定的实力，对方是不可能理会他们。而等到对方有这个实力的时候，说不定黄巾军都已经被灭了。李牧，那马厩图纸的事怎么样了？没有啊，没人出手图纸。刘备那里有吗？没有。对了，他准备要离开涿县了。他离开涿县很正常，翅膀硬了一定会飞走的。不过他还向刘刺史要了一些士兵。哈，这是他的长项，我先把家人的权限先交给你，记得每天加人，很多人不会离开涿县的。我们这个群以后必定会是一个全国流动群，刘备走到哪里，你都要加到哪里。我明白。难道我就只能待在刘备身边了吗？李牧心中可是想着要跟萧晨在一起，可萧晨哪有时间跟着刘备？你放心，以后我找人替代你怎么样？好啊好啊。萧晨的人选是韩旦，不过他现在暂时还不想为萧晨做事，萧晨也不勉强，等到哪天胖子想通了再接班也不迟。第137章马厩图纸到手。萧晨来到牛尾山寨中就被朱剑桥给拉住了。主公，马厩有了吗？很遗憾，还没有。可这样我们就没办法晋级高级山寨了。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
这些天你这里有什么状况吗？一切都很安静，这样就好。实在不行的话，我在这里想想办法。这里，朱剑桥有些不明白。这里是乌孙国，那就会有城镇，我去找找他们的城市。那就让主公费心了。朱剑桥有些过意不去，萧晨摆摆手将他打发走。既然这边相安无事，那萧晨还是决定去外面探索一下。花去了一天的时间在路上探索后，萧晨总算在茫茫草原上看见了一座土堡。为了找它可不容易，白玉飞虎的脚都快磨破皮了。走，我们进去看看。萧晨抚摸着白玉飞虎的脑袋，下了虎背。这个土堡的外墙是由一层黄泥浇筑而成，墙高跟枫叶镇差不多，外墙上不知道是因为战争还是岁月的侵蚀，已经残缺不堪。城门口有2个模样和打扮同样怪异的外番人在站岗，门口守卫举枪对着他说了一通。萧晨一愣，对守卫来说他才是外番，连忙花了1银币开启了翻译系统，这才听明白他们在说什么。你是哪里来的客人？看起来不像是附近其他国家的人。萧晨很是诧异，这不是失落国度吗？不是只有一个乌孙国吗？难道还有其他国家？其他国家？难道这里不是乌孙国吗？是的，这里是乌孙国。不过我们现在正面临着月支的威胁，还有临羌人和乌桓人。萧晨听完才明白，这应该是翻译的问题，这些应该不能算是国家，只能算作种族。原来是这样，我是来自大汉的汉人，出来跪地，我想进去休息一下。他可不想介入这么多种族的战争，自己都还顾不过来呢。好的，入城费1银币。什么情况？入城费都要这么贵？他们还以为萧晨被吓到了，赶紧说道：客人，这喀什城是我们难得的补给点，这里维护费用很高，我们才收这么高的费用的。哦，给你。听到这样的解释，萧晨立马交了入城费。既然入城费高，那里面的机缘肯定也多。他之所以能够入城，还是因为大汉对于乌孙国来说不是敌对国的原因。进城后，这里依然很荒凉，城里的行人没有几个，店铺也少，而买卖物品的店铺就一个名叫喀什杂货店。他来这里原本就是来店里看看能不能买到马厩图纸，不打算浪费时间在城里闲逛，直接抬脚进去。你好，尊贵的客人，你需要什么？你看看，我们这里的物品应有尽有。萧晨开始随意的观看起这里的物品价格，这一看发现了新大陆，这里的价格奇贵。普通的粮食这里卖10铜1斤，一张普通的桌子竟然卖到了15银，而在枫叶镇一张普通的木桌才1.5银。另外铁器就更加的贵了，直接飙升到了20倍，看得萧晨啧舌不已。不过也有便宜的，那就是战马，这里战马3银1匹，而徐州普遍都是10银1匹，这里当然说的都是普通战马的价格。果然跟游牧民族做交易的商人就没一个穷的，其中的利润实在是太大了。这里物品太多，萧晨没法一一过眼，便道：你们有马厩图纸卖吗？那中年掌柜听后便笑道：马厩图纸？你买图纸过去有什么用？你有木匠吗？你有木材吗？这个就不需要你担心了，我只问你有没有，有的话我就买1张。小伙子，我是为你好，图纸可不便宜，你如果想要建一个马厩的话，我倒是可以派人帮你建一个，只需要1金币就可以。萧晨依旧还是摇摇头道：我还是要马厩图纸。那中年人笑道：行吧，图纸就卖你100斤。什么？这么贵？这个价格萧晨吓了一跳，没想到马厩图纸这么贵，按如今的现金价足1亿，这特么是不是有些过分？怪不得连刘备也搞不到。我就说了嘛，年轻人买图纸不划算，还是由我为你建个马厩吧。萧晨已经下定决心买图纸了，他要养的马可不是几匹，而是上万匹。一个低级马厩可以容纳10头，而他起码要建上1000个才够。我就是要买图纸，不过你这图纸能便宜点吗？有些太贵了呀。年轻人，图纸就是这个价，这可是下金蛋的母鸡，我怎么可能会便宜卖呢？萧晨无奈，他的金币几乎都用来换钱了，哪里能拿得出来？既然对方要这么卖，他道：这么多钱我拿不出来，我想用其他东西跟你换如何？对方笑道：也是图纸吗？不过那可就要看什么图纸了，一般的图纸我是不换的。萧晨摇头道：不是，我用武器跟你换。什么？你有武器？这位掌柜立即不淡定了，要知道这里的武器可是极缺的。萧晨点头，不错，而且还是大量的武器。他随手就从戒指中丢出了一柄单手刀，这些刀是唐州那次缴获的。这只是一柄普通的白板刀，掌柜的立马眼睛就看直了。这些武器有多少？我全都要。萧晨摇头道：呵呵呵，你打算怎么跟我交换呢？掌柜道：我店里的这种白板单手刀卖2银币，你只要总价凑成100斤，
我们就交换。这对掌柜来说何止是一本万利，不过对萧晨来说也不吃亏。他没有任何犹豫道：好，你看好了。萧晨心念一动，就让大厅里多出了数千柄单手刀，数千柄长枪，按照他店里的销售价凑够了100斤。你数数吧，看看是不是够了。这位掌柜也不可能真的需要数数，他只需要将它们收进自己的储物装备中，就能够自动显示数量，计算一下价格，就很容易能得出总金额。看着掌柜不住的点头，萧晨道：看你的表情，对这批货很满意，要是没问题的话，就把马厩图纸交给我吧。好，年轻人爽快，这是马厩图纸，你拿好。萧晨如愿拿到了图纸，掌柜却不想让他走开。第138章兑换马王。年轻人，看你这么轻松就拿出了这么多武器，想必你还有很多吧？要不我们继续兑换如何？哦，你还要？要，武器越多越好。虽然你这些武器很普通，但是胜在量大，我还是乐意跟你合作的。萧晨点头，这批武器终于可以卖上好价钱了，还好没有被他处理掉。行，要是我想跟你换战马呢？你换吗？换，当然换，交换条件跟刚刚的一样。萧晨有些不放心问道：没问题，不过你的战马在哪里？就在附近的马场里养着，如果成交后，我可以现在就将战马交给你，这样就好了。来，我把武器给你，你先算一下能值多少钱。二人相互碰了一下储物装备，萧晨不怕对方吞了他的武器，这样的后果他承受不起。年轻的客人，我真是小看你了，没想到你还有这么多兵器。这么多，我给你算算。用他们这里独有的计算方式，开始在地上画画。反正萧晨是看不懂他是怎么算的。一盏茶的时间后，对方这才开口道：算好了，这么多值155金币。萧晨早已算好价格，却没有跟他说价格，是想要试探一下他的意思，看看对方是不是会耍滑头。好，那就是说可以跟你换5166匹普通战马。啊，你这么快就算好了呀？稍等一下，我再算一下。说完又跪地继续开始画起来。年轻的客人确实是5166匹普通战马，不过我倒是有更好的主意。什么主意？我用1匹马王来跟你兑换这么多武器，拿马王兑换5166匹战马。萧晨在考虑，马王可是可遇而不可求的，他可不是用钱来衡量的，有时候1万匹都不见得能换回1匹马王，将来可以送给名将，像那吕布不就是被赤兔给搞定的吗？战马的品阶：烈马、普通、初级、中级、高级、精英、马王、马皇，每相差一个等阶，兑换比例大概10比1。可现在正在关键时刻，洛阳每日的收益下降太厉害，让他还有一段缺口，如果有了这批战马，钱的事就迎刃而解了。马王好是好，可是一下子少了这么多战马，我总感觉我亏了。年轻的客人，你这次运气好，能换到马王，要是再迟几天，可能就要被我们的昆弥国王给征收了。你到时候想要也换不到了，因为这马王会无偿被征收走，所以我没办法才想到卖给你的。听起来他说的倒真的是实话，对方完全没有必要说假话，马王确实极其稀有。可萧晨担心的是那10亿的欠债，要是到时候不能凑齐的话，那自己的那戒指可要被收走了。你说的很诚恳，我也很喜欢。那么多战马就换一头，我总感觉我亏了。萧晨心中极为犹豫。这时那掌柜把心一横道：那这样5000匹换1匹马王，剩下那166匹我送给你了。萧晨看对方这腰有诚意，也下定决心道：好，就这么定了。对了，你们现在需要什么东西？我想继续跟你交易大宗商品。他已经决定这几天全力让自己的领地内生产物品，看看能不能凑出10亿来。如今他还差2亿就够了。如今洛阳每天只能得到的10个金币，这还多亏了他的城门口那几家店生意火爆。可现在时间不够了，我们缺铁器、食盐、茶叶。萧晨点点头，可这些东西也不好买啊。行，我明白了。战马等下找你啊，我先去城里逛逛。既然已经来了，那就在城里转转，说不定可以发现好事也说不定。萧晨在城里可以无拘无束地骑着白玉飞虎转圈，这里没有玩家，只有异族 NPC。城里除了一家杂货铺，还有一个交易市场，不过全都是面对面交易的。萧晨好奇地踏了进去，看一看上好的波斯毛毯。刚一进去就被商人的叫卖声吸引了，没想到这里还售卖这东西。萧晨上前问道：这波斯毛毯会飞吗？客人，我看你长相怪异，你应该不是本地人吧？毛毯怎么可能会飞呢？这些波斯毛毯是由大食人带来的，珍贵无比，波斯人织一条这样的毛毯可需要1个月呢。这绝对是最顶级的毛毯。这位商人在滔滔不绝地介绍着波斯毛毯，而萧晨的心思却已经飞走了。这里跟西域那些国家也有交集，看来这个乌孙国不是独立的存在，
他还和其他国度接壤。看来这里应该是文明与文明的交接地带。大食人不就是阿拉伯人吗？而波斯毛毯很可能就是安息帝国带来的。我去，也就是说，这里最少连接着3个文明：大汉帝国、阿拉伯帝国、安息帝国。我勒个去，这下可热闹了！自己的牛尾山寨可千万不能泄露，起码不是现在能泄露的。萧晨在牛尾山寨另建附属村的想法又增强了。他现在建村令有很多，附属村也有好几个空着。哎，你别走啊，我这里还有好东西呢。这商人见萧晨要走，开始使劲吆喝起来，可萧晨丝毫想要留步的意思都没有。客人，我这里有珍贵的珠宝，来看看吧。客人，我这里有上好的兽皮，两大更便宜哦。萧晨在交易市场里一直漫无目的的边走边逛，这里都没他想要的。就在他失去兴趣的时候，一个小老头神神秘秘的过来，拉住萧晨的手臂。小伙子，我看你骨骼，哦不，样貌惊奇，你肯定是外族人吧？萧晨暗想，这还用你说吗？你这是想要过来骗什么？是啊，怎么了？那可太好了，我这里有一张地图。地图？你是想将地图卖给我？这地图是干什么用的？萧晨立即产生了兴趣。这是一张破碎的地图，听说地图里面藏着一个宝藏。宝藏？你怎么不自己去找呢？我老了，我找了数十年都没有找到其他地图碎片，现在想要将它卖给有缘人。此时身旁一人大喊道：嘿，老头，别骗人了，你用这地图骗了多少人了？第139章大罗山的秘密。萧晨疑惑地看着他道：你这是什么意思？年轻人不要听他乱说，这地图确实是真的。不过另外那人继续道：这张破地图他想印几张就有几张，可从来没有人真正得到过宝藏。萧晨恍然，原来是这样，看来这地图是真的，只不过这藏宝图可以拓印，现在大家缺的是其他地图碎片。小老头有些微怒：喂，没有你这样的，挡人财路犹如杀人父母。不过那人却道：老头，你特么的把钱还给我，我就立马消失。看来这人也是被这老头骗了。萧晨总算是听明白了，问道：这藏宝图多少钱一张？10金币一张。萧晨翻了翻白眼，懒得理会，转身就走。哎，别走啊，客人，有话好好说嘛。你特么的开这么高的价格，还做不做生意了？年轻的客人，买卖嘛就是要漫天要价，落地还钱。哦，这可是你说的1铜币。年轻的客人，还价不是你这样还的，不是我这样还的，难道就是你这样开价的？一张可以复制的废纸，你好意思要我10金？年轻的客人，你消消气，要不我只要你1金币，你就买走怎么样？不要，你爱卖谁卖谁。萧晨又转过头，跟那位被他骗了的人说道：哥们，你那张卖吗？卖呀，我是从他那里10金币买来的，你要啊？萧晨立马点拨道：你是不是傻呀？他可以去拓印，你难道就不能拓印了吗？你就不想把这个损失赚回来吗？哎，对啊，我怎么没想到呢？你等着我，马上去拓印起来卖。这小老头一听还有这样的操作，也不端着架子了，立马道：10银币，成本价卖给你。萧晨这次不急了，道：你一张破纸拓印一下要10银币，看来你真的很不诚心啊。你可以走了，我等那个人过来再买。别啊，这样吧，1银币怎么样？这可是最低价了。萧晨依然不为所动，就算纸张珍贵，也不会卖到这么高的价格。10铜，不卖拉倒。这个真卖不了，10铜是成本价了。那就20铜，已经给你翻倍赚了。这行吧？小老头艰难地做了决定。此刻他恨死那个被他坑过的那人了，要不是他，怎么说都能卖上一个好价钱。好，把那张破纸给我，给你钱。萧晨拿到那地图后，开始仔细端详起来。看上去他拿到手上的只有1/4的画卷，上面有山川有河流，最奇怪的还有大海。这什么情况？这里是乌孙国哪来的大海？难道真的被骗了？萧晨看到这里就不再看了，就当自己是被骗了吧。好在就20个铜板，将那藏宝图扔进了戒指中，继续在这个市场里闲逛着。好在这里人够多，一时半会儿是看不完的。萧晨不知道这里是乌孙国的哪个方位。对了，他想到自己要去搞张乌孙国的地图。地图这东西可是价值连城的，一般人还真搞不到。想想还是算了，现在自己缺钱，就先不浪费了。可能他是这里的这群卖家眼中的新人，这不又有人找他。小伙子，不知道你能不能帮我一个忙？帮忙？你是遇到什么困难了吗？我的马跑丢了，不知道你能不能帮我把它找回来？有任务？你为什么会找我呢？这里这么多人。因为这里只有你是骑着老虎的，看上去有些实力。
他们恐怕都帮不上我的忙。萧晨明白了，原来是这个原因才找他的。你的马在哪里？我怎么能找到他呢？跟我来，他们是在大罗山上走失的。你看，前面就是大罗山。好，继续走吧。我就不去了，你帮我去找吧。我在这里等你。如果帮我找到了，我给你另外一张地图残卷。你刚刚知道地图的事情了？这事不用问都知道。那老头在我们这里跟每个人卖过。哦，那你怎么会有其他残图的？我是在大罗山里面偶然间找到的，不过我现在不能进去了。不能进去？为什么？因为大罗山是我们这里的禁地，我是去了那里才得到残图的。禁地？什么意思啊？这里有什么宗门吗？没有宗门，禁地是我们自己这一代的人取的。只要有人去过大罗山，第二次去必死无疑。你们有人试过？是的，只要去过一次的人，再进去必定会死。哦，我明白了。萧晨没想到这里还有这么神奇的事情，他想到了一件事，问道：我怎么感觉这个大罗山是宝地，你得到了藏宝图残图，而那个老头想必也是这里得到的吧？对方惊讶地问道：那老头没有告诉你大罗山的秘密吗？秘密？难道这里面还有什么好处不成？这藏宝图就是那老头最先传出来的，别人买他的藏宝图，他就告诉对方大罗山的秘密。大罗山里面多的是宝贝，不过外围已经被人找得差不多了，现在也只有最危险的大罗山深处还有宝物存在。哦，是这样啊，他还真没告诉我。你知道里面能得到什么宝贝吗？萧晨知道那老头可能是嫌弃自己赚太少，就没有告诉自己。这可多了，有丹药、图纸、武器、技能等等，只要你有能力就能获得好东西。那你得到的应该不仅仅只是那藏宝图吧？嘿嘿，对方只是笑笑不说话。好，那就等我将你的马找回来吧。萧晨对他点头告辞，自己朝着大罗山而去。他已经成功被对方勾起了兴趣，这种禁地探险怎么能够少了他？山路只有一条，萧晨坐在白玉飞虎上，朝着山上行去。刚刚上山，路两旁的景色就变了。两旁原本平坦的土地，突兀地竖立起高高的巨石，好像专门立在这里站岗似的。第140章瞬时补血丹和犀角七彩礼。当萧晨进入两排巨石后，眼前的景色立即变得不一样了。原本在外面看大罗山只是一个很普通的草甸子山，山上只有一些草皮，看不见一棵树，而里面则是郁郁葱葱，有无数的大树生长。这里不仅树多，怪石也多，跟外界简直就是天壤之别。在萧晨想来，这应该是某位仙人留下来的。而这条山路刚开始还是很清晰的，之所以称为清晰，可能是因为走过的人太多，路变得又宽又深。当他渐渐深入后，发现每一条路都有无数个分支，而这时候路明显变小了。现在萧晨总算明白刚刚那位说的意思，路边发现的宝箱全是被打开过的空箱，一路走来毫无收获。最重要的是他现在还是一头雾水，这里到底可以获得什么？这里山峦叠嶂，山峰无数，快把外围都绕了个遍后，依然毫无所获。白玉飞虎已经带着他走了不知道多少个山头了，依旧继续往前走。在来到一个山顶时，突然听到了马叫声，可并没有看见哪里有马。好在白玉飞虎的听力不错，他感受到萧晨的想法，立即寻那马鸣而去。白玉飞虎是往下山的方向跑的，可这里并没有任何道路，在没有道路的深山里穿梭的感觉太不好了，这里处处都是茂密的灌木杂草。还好有白玉飞虎在，少了很多骚扰。渐渐的离地面越来越近，而马鸣也越来越清晰，一直来到了一个山谷里。终于看见了一群马，这些应该就是那人的马了。当他迈进山谷的那一刻，系统突然提示：叮，您第一个发现幽冥谷，您有1个时辰的时间在谷内寻找宝箱。提示声过后，时间立即开始倒计时。萧晨原本还想将马牵出来，现在看来是没时间了，命令白玉飞虎带着自己四处寻找。不过这里虽为山谷，但是树木实在太过茂密，根本就不能眼望穿。此刻真希望自己这时候有失火术，将这里烧得一干二净。可现实是只能凭着白玉飞虎四腿不断地奔跑着。不过有了白玉飞虎，可比其他人好多了。估计这些人寻找宝箱都是靠着自己的双腿，那能在1个时辰能找到多少宝箱？就在白玉飞虎飞窜出去后，一个白影让他心跳了一下。停下，我好像看到东西了。白玉飞虎回过头来到了那处白影处，果然有一个白色的宝箱。萧晨有些失望，这仅仅只是一个普通白板木箱。随手打开了它，不过发现里面的东西却不普通，是一枚瞬时补血丹，而且还可以秒回3000点血量。不错的丹药到手，继续，八大，八大，八大。等下，还没等白玉飞虎跑几步，又发现了一个箱子，依然还是刚刚那样的普通白板木箱，里面依然有一枚瞬时补血丹。不错，接下去让萧晨欣喜的是，这里几乎每隔100米就
就有一个箱子，里面都会有一枚瞬时补血丹，也就是一炷香的时间后，就得到了100枚瞬时补血丹。这些东西怎么遍地都是？因为他前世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密集的宝箱。继续深入幽冥谷，这时候谷内多了一条巨蜥，之所以叫巨蜥，是因为它比小蜥要大很多，长很多。他没有多想，让白玉飞虎踏进了巨蜥内。原本以为溪水很浅，没想到白玉飞虎一进去就开始扑腾，他根本就够不到底部。更让萧晨没想到的是，刚进去就开始被水中未知生物攻击。负食，负食，负食！白玉飞虎身上不断的遭受水中生物的攻击，能够让白玉飞虎破防，这说明这些不明生物要么攻击高，要么有刺穿属性，或者两者皆有。在萧晨看来，还是后者的可能性高一些。毕竟这里可是仙人的手笔，这些鱼肯定不是普通的凡种。白玉飞虎是陆地之王，可他在水里完全没有攻击力，不是说他在水中攻击力差，而是他根本就不知道怎么攻击，一直就是往前扑腾着，想要靠自己的速度有完整条小溪。虽然他的血量很厚，可想要凭借着这样的血量想要游到是没希望的。萧晨也觉得这样下去肯定白玉飞虎会完蛋，想要自己下去试试，毕竟如今凭着这一身的装备，他可比白玉飞虎强多了。没有犹豫，直接跳下了虎背。可当他下水的那一刻，发现糟糕了，自己身上的装备根本就不可能游泳，身体不由自主地开始往下沉。白玉飞虎，救命！萧晨发出无声的呐喊，白玉飞虎立即感受到了，他一口叼住了萧晨的小腿，这才让萧晨停止了下沉。萧晨沉浸在水中后，总算看清楚了到底是什么怪物。原来这些是一条条巨大的，头上长着长角的锦鲤，数量足有10条。它们正在用自己尖锐的长角攻击着白玉飞虎，而此时它们正准备开始攻击自己了。犀角七彩鲤原本是非常普通的七彩鲤，性情温和，但是此地物华天宝，七彩鲤每日吸收天地精华，常年月累下，渐渐长出了长角。它们开启了一点点萌质，如今非常具有领地观念，一切进入水潭的活物都会遭受它们的攻击。它们依靠自己的长角攻击，攻击力非凡，但是生命力依然脆弱。萧晨得到了以上的信息，这些鲤鱼果然不是凡物，它们连基本属性都没有，只有一段文字介绍。不过既然知道了它们的攻击方式，那如今它们只能死了。萧晨依靠白玉飞虎上浮后深吸一口气，然后抽出青面狼牙剑，等待着犀角七彩鲤到来。在水中，萧晨的动作极为缓慢，想躲避攻击是不可能的。原本以为自己肯定比白玉飞虎耐操，可没想到对方一攻击他，他的血量降得比白玉飞虎还多。负40，一条犀角七彩鲤的攻击后发现了软柿子，立即呼唤其他犀角七彩鲤过来攻击萧晨。萧晨手中的青面狼牙剑可不是吃素的，他避开犀角七彩鲤那发着荧光的长角，一剑捅在了对方的腹部。第141章幽冥谷宝箱再获藏宝图。噗呲，只见犀角七彩鲤的血条立即只剩下半血，再往下一拉，犀角七彩鲤立即在水中爆出一物，连同着他的尸体也一并下沉。只是没想到他们居然不能让自己的戒指吸走。萧晨这一下也没有时间去收起他们，其他9条犀角七彩鲤已经围上来了。砰砰砰，几乎是同时，所有犀角七彩鲤那散发着荧光的巨角对他进行了攻击。负40，负40，负40。在降血的同时，他发现自己被鱼角的魔法物理双重攻击下了，血量瞬间翻倍往下降。原本应该是减血360点，现在却降了720点，这让他颇为惊讶。还好只有这么几条鱼，要是有几10条，那自己可就要殒命了。没有丝毫犹豫，立即挥剑朝着几条犀角七彩鲤施展连绵无情剑。可惜在水中剑技大打折扣，在杀了一条鲤鱼后，剑技立马停止。其他犀角七彩鲤并没有退缩，再次朝他攻击而来。而这次他减血了640点。在水中，他和犀角七彩鲤的攻击速度相当，击杀一头犀角七彩鲤的时候，余下7只再次攻击过来，又一次少了560点血量。只有2100血量的他没有丝毫犹豫，立即拿出一枚瞬时补血丹服下，瞬间满血。而接下去又开始一次次的攻击和反击。负480、400、320、240、160、80，消灭了所有的犀角七彩鲤后，不知道接下去还会不会有危险。再次拿出一颗瞬时补血丹服下，便让白玉飞虎放开他。他径直往湖底而去，看看这10条犀角七彩鲤掉落了什么物品。离水底越来越近，发现除了刚刚掉落的，还有其他东西。不是别的，正是宝箱。这里宝箱没有上次的多，只有10个，不过却是青铜级别的宝箱。兴奋的他连物品都来不及收，直接游到了宝箱旁边。刚想打开它，就听到提示：叮，请用钥匙将它开启。这尼玛，这么大地方我去哪里找啊？算了，萧晨无奈放弃开锁的打算，先把刚刚掉落的物品收了。
还真是得来全不费功夫。萧晨惊喜地看着犀角七彩里爆出来的东西，幽冥谷西底青铜宝箱钥匙。随后他发现自己氧气不够了，赶紧收回全身装备，整个人便向上浮起。大吸一口气后，又将装备给穿戴好，赶紧下沉。叮！您获得全天候隐身丹1枚。叮！您获得全天候隐身丹1枚。叮！您获得全天候隐身丹1枚。一口气开了10个宝箱，里面全都是全天候隐身丹。此时要是完成了自己的使命，消失不见了。全天候隐身丹可以任何时间、任何地点隐藏自己的身形，有效时间30分钟。这东西绝对是宝贝，而且还是足足10颗。隐身丹的作用太多了，关键时候是可以发挥巨大的作用。美滋滋的收了起来，紧接着又赶紧收回装备，来到水面上。随着这些犀角七彩里的死亡，巨蜥便不再有任何危险。当他们爬上岸时，此时显示时间还剩下半个时辰，还有的是时间继续深入。萧晨没有犹豫，让刚刚甩干水渍的白玉飞虎继续前行。前方就是溪水的源头，一个不小的瀑布。随着他们慢慢前行，萧晨老感觉瀑布底下有人在盯着他，小心前面有古怪。他暗自吩咐白玉飞虎，不过脚下却没有停止。可让他惊讶的是，来到近处却并没有发现有任何人，难道是幻觉？此时看见了块奇怪的岩石，它被瀑布打磨得非常光滑，可能是它的反光让自己感觉到有人在盯着他吧。萧晨暗自想着，而瀑布下面却是一水的深潭。这次萧晨不敢贸然跟白玉飞虎下去游水，万一里面有厉害的怪物的话，那他们可能都要报销在这里了。而这里又好像是幽冥谷的尽头，根本就没有其他出路了。萧晨在这里转了一圈，打算要走的时候，总感觉那块石头有些不一样，便飞身跳了上去。还好白玉飞虎的跳跃足够的远，刚好可以平稳地站在上面。虽然看上去很光滑，但很意外没有滑倒。萧晨来到这里后，才发现石头上写着一行字：既然你已经来到这里了，请把10条犀角七彩里投进去。不用问，肯定是仙人的手笔，要不然谁也没有预知未来的能力。萧晨没有任何犹豫，拿出所有的犀角七彩里，就扔进了前方的深潭里。刚扔进去，潭下瞬间潭水翻涌，巨大的浪花夹杂着迷雾跃出了水面。隐约看见一头巨物一口将犀角七彩里全都吞了进去，下一刻他就淹没在深潭中，不见了踪影。萧晨从头到尾都没有见到这是个什么怪物。要知道犀角七彩里本身就不小，它们的体型跟萧晨差不多大，而那怪物竟然一口将10条犀角七彩里全吞了，可见它的巨大。萧晨的后背全是冷汗，要是刚刚跟白玉飞虎真的游过去了，他们的下场恐怕跟犀角七彩里是一样的。这到底是什么样的一头怪物？这个疑问可能要一直萦绕萧晨很久了，因为以他的实力，只要还没有获得水下如履平地的能力，恐怕永远也搞不定这头怪物。而就在萧晨还在努力回忆刚刚这怪兽的模样时，一口宝箱随着漩涡升了上来。这宝箱颜色又不一样了，竟然是黑铁级的。他现在很是期待这口宝箱里到底放着什么。要知道这里的宝箱品级跟外界的定义好像完全不一样，在他看来，这里的宝箱比外界相同品级的宝箱好太多了，根本就不是这样品级的宝箱能开出来的。从水中浮上来的宝箱朝着他这里飘来，伸手将宝箱拿来，当他将宝箱放在石头上时，宝箱就开始显示开启进度条。没想到这个宝箱还不需要钥匙。叮！你获得藏宝图残卷1张。又是藏宝图。萧晨赶紧将他得到的藏宝图拿出来对比了一下。当他刚拿出来将2张放在一起时，他们竟然显示是同一张藏宝图。按顺序来讲，刚刚获得的这张藏宝图是最后面一张，而前面那张藏宝图是第1张。叮！幽冥谷宝箱已经被开完，请尽快离开。第142章，艾古丽的藏宝图到手。我擦，这么快就没了？咱还意犹未尽呢。一看时间有些赶了，拽起白玉飞虎就往回赶。等过了巨溪，回到谷口的时候，那些马倒是没有乱跑，还在等着他。叮！时间已到，请立即离开，如要继续深入，就地格杀。萧晨可不想死，果断牵起这些马就往外跑去。等他将马还给那人的时候，已经好几个时辰过去了。年轻人，你果然将我的马带出来了，不错不错，不知道你是哪里发现他们的？在一个深谷里发现的，我只是很奇怪，你是怎么把马给丢到里面去的？说来惭愧，是我贪心了，我想让我的马进去寻找宝箱。萧晨也无语，就算是无比通人性的马，也不可能开宝箱啊，难道用他的嘴叼出来？那个，你不是说把藏宝图图纸给我的吗？哦，我差点忘记了，这是你的图纸。那人将图纸交给萧晨后，转身上马就要往回跑。萧晨不疑有他，又将已有的图纸拿出来，可当拿出来比较后，却发现这张地图跟第1张一模一样，
当下大怒道：“操！竟敢骗我！你这是在找死！立刻给我停下，否则后果自负！”那人哪里会停留，骑上那匹领头的马，快马加鞭疾驰而去。萧晨没有想到做完任务居然不给奖励，这特么不是欺负人吗？这种人不杀何以平自己的怒火？想跑是吧？那跟你爹爹我比比速度吧。白玉飞虎追上他，呵呵呵，你还跑吗？你怎么这么快的？怎么比我的头领马还要快？是不是很意外？萧晨刚刚让白玉飞虎用最快的速度去追他，还不到10分钟就已经跟对方并驾齐驱了，想要超过他还不是轻而易举的事情。你坐下是什么品种的老虎？怎么会这么快？对方讶异却不惊慌，感情对方根本就不怕他，是不是觉得自己是软柿子？萧晨当下取出了青面狼牙剑，连绵无情剑法一出，那人就感觉自己眼前剑花挥舞，还没被萧晨攻击到，他自己就先吓得掉落马下。看你还往哪里跑！萧晨举剑就要朝他胸膛刺去。大人，饶命啊！小的真的不知道大人还有这般手段。呵呵呵，要是我打不过你，是不是就要活该被你骗啊？大人，求求你不要杀我，你要什么我都给。哦，真的吗？那行，你先把藏宝图给我。给。对方连忙将怀中的图纸交出。萧晨问道：“这次不会给我假图了吧？”不敢，大人，我现在可以走了吗？萧晨不慌不忙地拿出了其他残图，果然这次可以合在一起了。如今他就只剩下第3张了，这不知道这第3张落在了谁的手里。萧晨冷笑道：“你觉得我会给你这个机会吗？大人，只要不杀我，你要什么我都给。”哦，这可是你说的。看你身上也没什么值钱的东西，那就把这些马留下来给我吧。大人，这些马可是我所有的财产了，没了它们我就活不了了。哦，活不了啊，那就去死吧。你死了之后，这些马也是我的。大人，求你别杀我，要是没我的同意，这些马他们一头也不会停留。哦，真的吗？我不信。大人，你看好了。只见这人将2指放进嘴中，发出一声尖锐的哨声，马群当下四散开来。哟，不错嘛，没想到还真的可以控制马群。要不你将这个技巧教给我如何？大人，不是我不想教，是我不知道怎么教。你难道是不想活了吗？萧晨立即出声威胁道：“大人，我真的不会教啊，我只会用。那这些马你是怎么调教出来的？”大人，这些马也不是我教出来的。怎么回事？看来你很不配合呀。这些东西还想藏着掖着？萧晨已经有些不耐烦了。大人，我真的不会啊。我可以发誓。这人见萧晨不信，就要真的发誓。萧晨没有阻拦，对方要发誓，就让他说，正好看他说的是不是真话。我发誓，我艾古丽真的不知道怎么叫人控制马群，也不会训练马群。如果说谎，天打雷劈。见他真的没有骗自己，萧晨问道：“那你是怎么学会的？别人教的？谁教的？”萧晨很显然想要打破砂锅问到底。我哥。你哥是谁？他是来往乌孙国和匈奴的商人。商人？萧晨倒是没有怀疑对方的身份，他就是好奇，他哥怎么会和匈奴人做生意？难道乌孙国和匈奴现在不是敌对关系？萧晨决定找个时间去打听打听消息。好吧，那就算了。那你将那马群交给我，我就放了你。大人不会是随口说的吧？萧晨冷笑道：“你要是不信的话，我可以发誓。”好，我发誓，我萧晨绝对不会做这种不守信用的事，我绝对不会杀你艾古丽，否则和你同死。萧晨说完，对方笑了：“多谢大人不杀我。”说完立即再次将口哨一吹，那马群又朝着他这边聚拢。好了，大人，他们很快会朝这边跑来的。艾古丽打算骑上他自己的那头头领马就想走，萧晨呵斥道：“站住！谁说你可以骑马离去的？大人，你不是说放过我的吗？可我没说放过你的马，这里所有的马都是我的，你一头也不能带走。你……”萧晨可不会管他死活，想离开就只能步行走回去。无奈艾古丽只能下马将马交出，看着他一步一步朝着来时的路回去。萧晨见对方走远了，将马群安顿在一旁，然后立即命令白玉飞虎跟上。虎蹄沉闷，不久便被艾古丽发现，他转身惊讶的道：“大人，你来找我还有事吗？我不是将马群都交给你了吗？”“没什么事，只是想要了你的命。”“你不是发誓不会杀我的吗？”第143章乌孙国小昆迷猎交迷。呵呵，我答应不杀你，我的老虎可没有说过。萧晨刚从白玉飞虎身上下来，他就飞扑向艾古丽。你啊！萧晨冷笑道：“你觉得我会给你报复我的机会吗？我哥哥是不会放过你的。”呵呵呵，不会放过我，那就让他来吧。但首先他要先找到我才行。萧晨可不怕这种不知所谓的威胁，
只有他死了才是最好的结果。艾古丽被白玉飞虎纠缠住，根本没有办法逃走，他的战力顶多属于黄金力士一个级别，真不知道他哪来的勇气轻视自己。对付他，白玉飞虎很轻松，没多久对方便不行了。走，那群马现在归我们了。可当萧晨回来牵马的时候，发现艾古丽骑的那匹头领马不见了，其他马倒是都还在。萧晨朝四周看去，却没有发现那匹头领马的踪影，这下让他抓瞎了。这群马里最值钱的可能就是这匹马了，可他却跑了，这让萧晨心疼不已。此时唯一能做的就是带着这些马回到喀什城。喀什城酒馆，你们听说了吗？什么？听说匈奴要跟我们开战了？什么？怎么突然就要开战了？我们的昆弥不是一直在教好他们吗？这个谁知道啊？我们的昆弥已经征召大家参军了。兄弟，你们昆弥需要雇佣兵吗？萧晨将所有的马权都交给杂货店掌柜保管后，就来酒馆里听听有什么小道消息。没想到听到了这个惊人的消息，他可不想乌孙国被匈奴人的铁蹄给踏碎了。这人惊讶地看着萧晨，道：“你不是我们乌孙国的人吧？”“是的，我是汉人。”“你们放心，我并没有恶意。我们汉人也深受匈奴的祸害，所以我们应该联合起来。”“对，你说的对，我们应该要联合起来。”这时萧晨话锋一转道：“我怎么可以找到你们的昆弥？昆弥在我们的王庭，此地离王庭数千里，你怎么去？”“啊，那没有传送阵吗？王庭只会在需要的时候才会开启传送阵，平时都是关闭的。”“哦，那你们不是要征兵吗？应该要开启了吧？”“这个不清楚，我也只是听别人说的。”“我去，还只是道听途说。”萧晨继续问道：“我听说月之是你们的死敌，你们打败了他们了吗？”“还没有呢，我们年轻的昆弥正愁着怎么去打败月之。”“年轻的昆弥？你们昆弥是不是叫猎蛟迷？年轻人，你的见识不错，没想到竟然知道我们昆弥的名字。”萧晨其实哪有什么屁的见识，他只是在网上查看了一条乌孙国的信息后才知道到的。哈哈，一般，天下第三。我可听说猎蛟迷可是一个非常神奇的人。听到了萧晨这么一说，对方立即打开了话匣子。那是当然，我们昆弥可是一位奇男子，当他还是婴儿的时候，正是我们乌孙最危险的时候，我们的前任昆弥被月之杀死，是我们的部救灵猴冒着生命危险抱着他躲过了月之的追杀。逃亡途中没有吃的，部救灵猴就去找食物，可当他双手空空的回来时，却看见一头草原狼竟然给我们的小昆弥喂奶，还有一只乌鸦衔着一块肉站在一旁。部救灵猴看到后认为昆弥将来会是一位了不起的人物，就抱着昆弥投靠匈奴单于默毒，并将此事告知默毒，所以他打小就被默毒收养，默毒非常器重他。等他慢慢长大后，默毒就将我们乌苏国的子民全都交给了他。这人口若悬河地讲着猎蛟迷的生平事迹。萧晨听他这么讲，感觉这是不对啊，既然跟匈奴关系这么好，怎么还要跟匈奴打仗？这没道理啊！现在的乌孙国战力这么强了，更不对啊！他们说国王还很年轻，那就说明对方得到自己的族人还不久，算时间的话，不可能跟匈奴开战。第一时间实力不允许，第二现在正是蜜月期，怎么可能开战？乌孙这时根本不是什么跟匈奴有矛盾，现在没有任何理由跟匈奴人开战。要是真的开战，那岂不是跟送死没有区别？看来这些人还真的是在胡说八道，想来肯定另有隐情。还好没有冒失的去找这位猎蛟迷，要不然肯定会被他当作乱党给干掉。萧晨还在仔细分析着，就在此时酒馆外跑来一位，大喊道：“传送阵开启了，我们快去王庭！”“真的开启了？那我们快去！当勇士的待遇可好了。”萧晨疑惑这是什么情况，传送阵真的开启了？难道真的要和匈奴开战了？看着大家起身就往传送阵那边冲去，他也鬼使神差般的前去。他很好奇这位年轻的昆弥猎蛟迷要做什么，看看自己能不能去掺和一脚。可当他来到传送阵时，被旁边的士兵拦住了。“站住！你是外族人，不能去我族王庭。兄弟这么草率吗？我可是你们昆弥将来背后的男人，我们昆弥背后的男人是默毒。你是谁？”萧晨越听这话，怎么越觉得不妥，好羞耻哦。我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我可以带给你们昆弥胜利。萧晨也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反正怎么厉害怎么说，不把这士兵忽悠瘸了，就对不起自己99的魅力。我警告你，你再不离开，我可就要抓人了。萧晨愁啊，没想到被这么无情的拒绝了。这时候要是有汉室宗亲的腰牌在，就不会这么尴尬了。对了，自己的身份说不定可以作为突破口，道：“兄弟，你听我说，我是汉人，我这次来是想要跟你们昆弥寻求合作的。刚刚我跟这里的杂货铺掌柜达成了一笔巨额交易。”萧晨不仅说明了自己是汉人，还表明自己的身份不一般。
你是想跟我们昆迷交易什么？这就要看你们需要什么了。你要是不信的话，我可以找那位杂货铺的掌柜为我证明。听萧晨这么信誓旦旦地说着，这位已经开始相信，道：这个就不用了，我相信你有这个能力，希望你能帮到我们乌孙。萧晨有些好奇地问道：要是帮不到呢？士兵叹息一口气道：都已经剁碎了喂狗了。尼玛，这叫什么事？士兵用那种看死人的表情看着萧晨，继续道：你还要进去吗？这难道还能不去吗？话都已经说出口了，难道还能吞回肚子？萧晨死鸭子嘴硬道：去，当然去了。士兵这才放萧晨进了传送阵。第144章猎焦迷的好客之道。不错，这里才有乌孙国王庭的样子。熙熙攘攘的人群挤得他随波逐流般的被人群推到外面。要知道，游牧民族的王庭可都是不固定的，他们随着牧场而改变自己的王庭位置。传送阵突然打开，让乌孙人的族人们全都涌向了这里。一时间，传送阵附近的空地都没办法容得下这么多人。被人群推到外面的萧晨才有时间看看这游牧民族的王庭是什么样子。让他失望的是，跟洛阳一比，实在差太多了。在他看来，除了这里的建筑比村子里的更大更气派，其他的地方就没值得可说的。简单讲，就是一个个蒙古包。不过这里的建筑倒是不少，该有的店铺也都有。一圈看下来，王庭大帐也找到了，只是怎么进去让他犯难。门前守卫着一排的士兵，不过明知道要碰壁，也要进去。站住！王庭大帐生人勿近！一个很威严的声音响起，萧晨被挡住，吞吞吐吐地说道：这个，我想进去见你们的昆迷，有拜帖吗？萧晨摇头。有本国的身份腰牌吗？萧晨依旧摇头，不过他说道：我是汉人。有大汉的身份腰牌吗？萧晨还是摇头。对方一愣，顿时呵斥道：你什么都没有，就敢来捣乱？来人呐，将他抓起来，以奸细论处。正当其他守卫听从命令去抓萧晨时，营帐帘子掀起，出来了一位熟人。萧晨赶紧大喊道：掌柜的，是我，快帮帮我！杂货店掌柜疑惑转头看来，随即笑呵呵的道：是你啊，几位勇士，他是我的朋友，你们是不是有些误会？原来是阿尔法先生的朋友，多有得罪，还请见谅。这些人立马放开了萧晨。这人不是杂货店管家吗？还能来见猎焦迷？萧晨见此人的身份肯定不是一个普通的杂货店掌柜，立马抱怨道：你们乌孙国的人可真不够友好，怎么能这样对待朋友？阿尔法立即道歉道：对不起，我年轻的朋友，你们是不是有什么误会？我只是想要进去，他不让我进也就算了，竟然还要把我当成奸细，真是岂有此理！我年轻的朋友，你是想进去找我们的昆迷吗？是的，我想见见他，不知道你见他有什么事吗？是关于合作的事。此时阿尔法没有说话，但是看他脸上神色不善。萧晨知道他误会了，赶紧解释道：我们的合作保持不变，跟你们昆迷肯定是合作其他方面的事情。王庭的传送阵又不是常年开着，再说了，我的领地现在的产量还满足不了王庭的需求。这样一说，阿尔法放心了，说道：既然这样，你跟我来，我来带你去见昆迷。萧晨大喜，那就多谢阿尔法先生了。拉开帘子，坐在王庭大帐最上方的一位年轻人见阿尔法去了又回，好奇地说道：阿尔法先生，你这是？尊敬的昆迷，这位大汉的朋友想要来帮助我们乌孙。啊，大汉来的朋友？哪里？快有请！从猎焦迷的表情中可以看出来，他一定是知道大汉的强大。在下萧晨，出来跪地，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还请见谅。猎焦迷完全没有作为一国之主应有的架子，赶紧从他的位置上快速走来，一路走，同时还伸出双手，期待的神情溢于言表。萧晨也不敢端着架子，也是快步迎向对方，四只大手紧紧地握在了一起。你好，我们乌孙国太需要你们大汉的帮助了。萧晨见他这么说，打着哈哈道：尊敬的乌孙国昆迷，我这次只代表我个人，并不代表大汉。萧晨既然没有跟刘洪相认，他也就不想搬出自己的身份。此时从对方的眼神中看到了一丝失望，不过他立即隐藏了起来，依然热情地说道：哦，原来是这样啊，不知道萧晨阁下来我们乌孙国有什么事情吗？是这样的，我听说你们在征兵，我是想过来问问你们需不需要帮助。猎焦迷看到萧晨就一人，道：一个人的力量还是有限的，谢谢你的好意。我们乌孙国缺的不是一个人，是缺很多人。萧晨笑道：不知道你们是不是想要跟月之作战了？猎焦迷警惕地说道：你怎么知道的？我都已经对外进行了消息封锁。萧晨心中暗道：果然在酒馆里放出来的是假消息，看来此人不简单啊。历史记载的还真不会错，牛人之所以为牛人，那一定有他的厉害之处。他们想要对月之作战，
战前大家竟然都不知道，一度还被谣传成跟匈奴作战，连他们自己人都不清楚，那月之人就更加不知道状况了。萧晨看出了他的吃惊，道：不用紧张，只是我猜到了。其他人并不知道，现在大家都在传誓要跟匈奴人打战。真的没人知道？是的，而且我猜测你这次会跟匈奴人合作去攻打月支，不知道我猜的可否正确？萧晨笑眯眯地看着对方，这下猎椒迷算是彻底服气了，没想到眼前这个汉人这么厉害，一眼就看穿了自己的把戏。既然你都知道了，那你来这里的真正目的是什么？萧晨道：我说了是来帮你的。猎椒迷为难道：可我们并不需要你一个人的帮忙。猎椒迷以为萧晨擅长计谋，这样的人在战场上帮助不大。我没有说我是一个人，我有数万大军可以出动。什么？这么多人都可以来帮我们乌孙国吗？萧晨点头道：当然可以，不过怕对方误会，继续道：我的士兵可以为你卖命，但是必须要有好处。啊？需要什么好处？要是不说，猎椒迷肯定是误会了。不是他真不知道，而是故意让萧晨以为是真误会了。萧晨暗笑对方小小年纪就有这么多的心机，要不是知道你们乌孙国的历史走向，萧晨还真的可能会被他给迷惑了。第145章和猎椒迷的合作事宜。我指的当然是费用问题，每个人每天的酬劳、吃穿住行的费用，还有最重要的是补偿伤亡抚恤的金额，这些都是必不可少的。啊，这要多少钱啊？猎椒迷难以置信地问道。要知道他招募勇士可都不花1分钱，当然了，勇士们的好处也有不少，那就是作战胜利了战利品人人有份，不然谁还会为他卖命？我粗略地算了一下，每个人就算1营的费用，受伤按照程度赔偿抚恤金不等，如果死亡就按每人100金币算。萧晨这完全是狮子大开口，也不管对方能不能接受，这是他从阿尔法那里学来的。这话让猎椒迷错愕的不知道怎么回答，半天没说话。一旁的阿尔法问道：这是不是太高了？这样的价格我们承受不起啊。萧晨不以为意的道：这怎么会高呢？人命关天啊，人命是无价的。猎椒迷也不反驳道：可我们拿不出这么多钱啊，如果是1万人阵亡的话，我们乌孙国就要破产了。不过萧晨随后就给出了另外一个条件，昆迷要是出不起价格的话，能不能听一下我下面的方案？好的，你说。用人命换土地。这下猎椒迷来了兴趣问道：哦，怎么个换法？死伤1人，你就给我1-100亩的土地。萧晨这个方案对方倒是没有什么意见，毕竟他们乌孙别的没有，就是地广人稀，这个倒是没问题。而身旁的阿尔法提示道：尊敬的昆迷，那些土地必须是无主之地，要不然会有纷争的。先生说得很对，那就按照先生说的办。萧晨眯眼笑道：你们放心，我只需要无主之地就可以了。他的打算很简单，要在这里建立自己的势力范围，为了能够得到合法的领地，不受他们的觊觎，只能用牺牲换来和平。那就这样说定了，不知道你能支援我们乌孙国多少人？萧晨估算了一下说道：大概10万人以内。这下二人同时吸了一口凉气，他们没想到眼前这个汉人竟然可以轻易的拿出这么多人。这是真的？猎椒迷语气都开始哆嗦，他这是太激动了。要知道他举全族之力也只能拉起几十万人的军队，此人随口一说便是10万人，这让猎椒迷怎么不多想，暗自揣测着。此人口口声声说只代表他个人，但是汉人除了朝廷，谁能派出这么多人？很显然对方是朝廷暗中派来扶持自己的。不过汉庭为什么要帮助自己呢？算了，他们想帮就来帮，自己何乐而不为呢？猎椒迷很欢迎任何人来帮助自己，就算对方有什么阴谋，那又如何？只要自己壮大了，还会怕谁？想到此处，猎椒迷内心暗自发笑，继续不动声色地看着对方。萧晨淡定地点点头道：原本我还想多派点，一想还是算了，我自己的领地也需要人手。萧晨暗自得意，觉得这次装逼很成功，唬得他们一愣一愣的。好，越多越好。猎椒迷拍手叫好道：不知道你们什么时候开始兵伐月支，另外需要多久的时间训练？猎椒迷这时表情才郑重起来，骄傲的道：我们草原上的汉子不用训练，上马就是最好的勇士。不过什么时候攻打还没定下来，我们要对勇士们进行筛选。萧晨点头表示理解道：好，那我先将我的士兵召集起来，你们如果准备好了再联系我。转身要走，突然间又想起了一件事情道：我那里现在暂时还需要保密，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定向传送阵？我届时可以直接将我的士兵传送过去，因为我的手下都是步兵，所以他们的行动不是很快。萧晨将话说明白后，猎椒迷立即道：等我们需要你们的时候，我会派人跟你联系，我们会送给你一次性定向传送阵，你先将你的手下全都准备好，以便你们随时可以投入战斗。
好的，没问题。现在都说好了，那我就先告辞了。等一下，我们一起走。你那些马还在我那里呢。阿尔法赶紧说道。好的，好的。乌孙国喀什城杂货店养马场，萧晨，我的朋友，这里一共300匹马，其中有1匹马王，你牵走吧，注意一路顺风。谢谢，下次我会带着我的货物过来和你交换的，期待下次的合作。我也很期待。再见。二人从传送阵出来后，便立即来到了马车。一番说辞后，萧晨带着马群返回自己的领地。这一走又是1天1夜。我弟弟怎么失踪了？一位商人模样的中年壮汉怒气冲天的狂吼道。当时听说他找了一位外来者去给他做任务，后来那位外来者回来了，艾古丽却没有回来。什么外来者？听人说那人来自大汉。什么？大汉？他来乌孙国干什么？大人，这个不清楚，他也是刚刚出现。那我弟弟的失踪很可能跟他有关系。立即飞个信给单于，让他注意大汉那边的动向。是。此人是被萧晨杀了的艾古丽的哥哥迪里拜尔，名义上是匈奴和乌孙国的商人，实际上是匈奴派来这边的探子。他需要随时注意乌孙国的动向，免得他们有脱离匈奴的想法和行径。而他的弟弟艾古丽则是一个喜欢贪小便宜的人，平时被他欺负的人多了去了。为了怕他被人报复，迪里拜尔平时都偷偷派人保护他，可今天他们走得很快，那些人没办法跟上，最后走失了。就在他还在焦急等待他弟弟的消息时，又有下人回报：大人，他的马回来了。哦，艾古丽回来了？不是，只是他的马回来了，可他的马一直在嘶鸣，表现得很反常。他这是发现什么了？走，跟他过去。迪里拜尔带着他最忠诚的手下出去，二人便跟着这匹马，也不知道他会将他们带到哪里。而等到这马停下来的时候，发现这是阿尔法的私人牧场。二人不知道马儿想要干什么，他们没有急于要走，便偷偷躲藏了起来。而不久之后，阿尔法带着1人来到了他的马场。迪里拜尔的手下立即说道：就是那人，就是他跟艾古丽一起走的。看下去，他要走了，我们悄悄跟上去。萧晨带着一群马儿在悠闲地跑着，完全不知道后面还有人跟着他。他现在心里只想回去将马厩先建起来，牛尾山寨就差他了。等到他回到领地内时，系统声提示响了。第146章匈奴的报复。叮！您的附属村野狼山寨完成任务，升级成大寨的条件完全符合，只需要1金币即可升级，请问是否接受？接受。不错。饮水渠也修好了。这些人动作很快啊，是时候将他们带过来了。朱剑桥，快出来，马厩图纸有了。匆匆出门迎接的朱剑桥为难的道：主公，我们没有匠人，造不了马厩，看我把这件事情忘记了。萧晨立即飞鸽传书给周牧，让他去将所有村子里还没有入籍的俘虏全都带这里就位，最后让他去巨树村去带几位木匠过来建马厩，再把村子里生产的剑士全部带上。而此时有2人正在盯着他的牛尾山寨。呵呵，这一路跟来太不容易了，原来他住在这里。大人，我们接下来怎么办？怎么办？这个小小的山寨就等着承受我迪里拜尔的怒火吧。二人确认了仇人的位置后便离去了。他们已经非常确定萧晨就是杀人凶手，因为艾古丽的坐骑一直跟着萧晨。第2日，牛尾山寨里的士兵才刚刚换防，地平线上旌旗招展，仔细看去，一大群骑兵遮天蔽日而来。不好了，有敌人来了！山寨里的士兵疯狂地预警着。还在练剑的萧晨听到呼喊声，赶紧来到城门查看。我操，这是什么情况？萧晨被眼前的景象给惊呆了，数不清的骑兵挥舞着弯刀朝着自己的山寨而来。主公，我们这几天一直都没有出去惹事，难道是上次你们杀的几人招来的报复？萧晨疑惑的道。他不知道这是完全是因为他自己引起的。主公，属下该死！朱剑桥说完，双膝跪地，使劲的对着自己狂扇巴掌。起来，事情已经发生了，你再打自己也于事无补。现在不是跟他计较这个的时候，好在这边2个山寨都已满员。他立即道：你去跟潘大龙说，将他们的弓箭手传送过来，其他人随时准备作战。是。萧晨此时还不是很紧张，对方是骑兵，他们的攻城手段有限，而自己这个山寨可是依山而建的，可不是这么好攻破的。另外，周牧已经在路上了，想必应该不会太久他们就到了。他还在赌他这个传送阵不会因为战事而停止运转，因为在前世同个文明内的战斗时，传送阵是必须关闭的，这是为了防止玩家们作弊。而跨文明战斗时，2个跨区域传送阵则是必定开启的，这是为了防止一方因为失败关闭传送阵，从而导致传送阵永久失效。而他这个传送阵正好就是跨文明传送阵，所以周牧他们在战斗时赶到也不会影响传送。轰隆隆，轰隆隆。
轰隆隆，无数马蹄踏在草地上发出的轰响，让整个山寨里的士兵头皮发麻。此时，他们已来到山脚下，千军万马站定。一位首领骑马跑到城墙下喊话道：“我乃匈奴左古都侯阿拉善，汉人萧晨，你快出来受死，否则我把你的头颅砍下来祭天。”匈奴并不是汉人的蔑称，而是直接音译。匈奴？什么情况？朱剑桥当时杀的是匈奴，他们怎么会来这里的？萧晨满脑子都是问号。你们匈奴为什么要出动这么多人马来攻打我？我们貌似没有仇吧？呵呵呵，没有仇？前日你杀我侄子，还说没有仇？侄子？什么侄子？我都不认识你侄子，我怎么杀你侄子？萧晨依旧摸不着头脑。那我就帮你记起来，我的侄子叫艾古力。你现在想起来了吧？是他。我去，还真的是捅了马蜂窝了，杀了小的，引来了老的。不过萧晨依然不承认，当时他身旁可没有人看到是他杀的。什么艾古力？没印象。不承认？迪里拜尔是不是他？阿拉善对着身后的迪里拜尔说道。迪里拜尔立即指着萧晨大喊道：“是的，叔叔，就是他，是他领取了弟弟的任务，后来弟弟就失踪了。”萧晨怎么可能就这么承认了？呵呵，我就算领了他的任务又如何？我只是按照约定完成了他的任务，接下去他去哪里了我怎么会知道？小子，你是赖账到底了是吧？迪里拜尔冷笑着从身旁牵出一匹马来，这马就是当天跑走的首领马，是他将我们带来的。那天我可是一直跟在你的身后才找到你的，没想到你的老巢这么隐秘，要是没有他我也不可能会找到你。萧晨心中发苦，没想到当天被人跟踪了都不知道，真特么大意了。呵呵呵，就凭着一头畜生也能定我的罪？萧晨鄙视道。没想到此话一出，那马不乐意了，开始嘶吼起来。看到了吧，你说他坏话，他不高兴了。这可不是普通的马，他是由我训练出来的，他颇通人性，要不是你杀了我弟弟，他就不会来这里，所以你今天必须死。随便你们怎么说好了，你们这种强盗逻辑不用跟我解释什么，反正你们认定是什么就是什么。萧晨打死都不会承认的，他们想要进攻，那自己就承受着。再说了，这是对方耍赖在先。看来你是不想出来了，那我们就只好杀进去了。兄弟们，杀进去，里面的人一律杀死，一个不留。所有人骑马顺着山坡开始进攻，可进攻的路上等着他们的却是无数的箭士。嗖嗖嗖，一支支箭士疾射而去，下一刻纷纷插在这些匈奴士族的身体上。这么密集的人马，城头上的士兵根本就不需要瞄准，反正不是射在人身就是在马身。一轮齐射并不致命，但是那些被命中关键部位的匈奴士族们不慎摔落马下，而后被身后马匹给踩死。死几人对匈奴们来说不算什么，依旧不顾生死，疯狂地往山上冲。可上山的路就别提有多难走了。萧晨不明白对方为什么不下马，任凭战马带着他们慢慢地向上前行。第147章牛尾山寨守城。这最后100米就是他们的噩梦。山寨里的箭矢无穷无尽地朝着匈奴士族发射着，随着箭矢不断地射在他们身上，伤亡开始逐渐增加。经过了2次规模不小的战役，萧晨得到了不少的羽箭，而巨树村也已经开始生产箭矢了，他的箭矢比当初可多了不少。看着前方自己的勇士们不断的死亡，阿拉善心在滴血，这可都是他部族里的勇士，死一个可就少一个。这些人可都是他安身立命之本，而他们草原之上都是以勇士的多少决定实力的，多损失一人，对他这个左古都侯就少一点保障。不过心痛归心痛，打仗可不是过家家，他绝对不可能半途而废。匈奴士族在经过了1个时辰的箭雨肆虐后，对面总算停下了攻击。不是萧晨不想继续射击，而是羽箭射完了。看着一路上的尸体遍布整个山路，阿拉善的心都快停滞了。这么多年来还从来没有这样的遭遇，对方还没有遭受一兵一卒，自己这边已经死伤万余骑。杀上去！对方的箭射完了，阿拉善立即鼓舞士气道。看着他们慢慢接近城墙，萧晨依然不着急，自己的城墙好歹也有5米高。他们吃力地接近城墙，就要靠近时，前方那些人竟然站在了马背上。萧晨很淡定地看着爬坡而来的敌人，大笑道：“你们还是死心吧，就凭你们连我的墙头都够不着，就算他们马术精湛，人可以站在马背上，那又能如何？依然够不着。兄弟们用长枪扎死他们！”话音落下，上方的士兵开始奋力往下扎人，3米长的长枪可是特地为了守城准备的。城下的匈奴士族们时不时就会被扎到，而对方的武器只是弯刀而已，根本就够不到上方的人员。很快就有匈奴士族死在了长枪下，而且死的人越来越多。不过情况却不乐观起来，他发现了敌人的企图，
他们竟然想用堆积尸体的战术，让他们的攻击身位不断的增高。那些马儿很是聪明，不断的站在死去的尸体上，让自己离地面越来越高。而他们身上的匈奴士卒则是继续前来充当炮灰。牛尾山寨城墙并不长，也就200米不到。他们这样的战术对牛尾山寨城墙来说很有效，只是需要足够多数量的士兵去牺牲。按照现在的情况看，只要死上数千人，就应该可以和城头上对拼。因为是城战的关系，死去的尸体并不会消失，只会层层堆叠。萧晨当然想到敌人会用这种笨办法，可这又怎么样？只要他们冲上来，那就让降兵跟他们硬耗，看谁耗得过谁。哈哈，你以为你的城墙很高吗？此时阿拉善开始大笑，因为很快他的士兵就能够到城墙了。一双手趴在了城墙上，这位匈奴士卒刚好够到了城墙。等他想要用力往上攀登时，一柄钢刀落在了此人的手指上。啊，我的手啊！看着自己的手掌被齐齐砍断，这人顿时痛昏了过去。快，马上就能跟他们对砍了。确实，阿拉善再次死去了上千士卒后，整段城墙上的士卒们又高了一个身位，现在已经勉强可以跟城头上的敌人对攻，虽然还是伤不到他们。此时他损失的兵力已经快要接近总兵力的1/10，而时间也已经过去了大半天。前面的人退下来先吃饭，后面的人上去继续攻城，不要让敌人有任何喘息的机会。阿拉善在城外根本就不清楚萧晨他们的情况，山寨内的士兵每经过一段时间就会换人防守，他们根本就不会出现疲惫的情况。周末早已经到了，山寨内现在已经挤满了人，他带领的士兵将牛尾山寨内挤得满满当当，可依然还有小部分人留在了牛头山寨。萧晨再次露头笑说道：“你们再加把力就能上来了，快点！”听到萧晨的讽刺，阿拉善咧嘴歪笑道：“好了，我们的弓箭手也准备好了，让他们尝尝厉害。”萧晨大惊，立即道：“盾兵快上前保护！”刚说完，那箭矢铺天盖地的朝着城墙上射来，他们一次齐射的数量太多了，跟自己这边没法比。顿时城墙上还没来得及被盾兵保护的长枪兵们全都被射成了刺猬，瞬间被秒杀。周牧根本连加血的时间都没有，这一次就让他损失了数百人。换人继续防守，萧晨不可能让城墙出现真空，立即派人填补空缺。可刚刚上人，那边的弓箭再次齐射了。我操！到底可以进行多少次齐射？萧晨不顾城头的危险，立即上到城头上拔出一支箭查看。还好是刚刚自己射出去的箭支，接着又一连拔了好几支，发现大部分是自己射出去的。这下他也就不怎么担心了，于是大喊道：“继续上去防守，这些箭支都是我们刚才射出去的，他们自己没有箭支，很快就会用完的。”果然，等匈奴人4轮齐射后，萧晨这边付出了1000人的代价后，他们的箭矢也偃旗息鼓了。萧晨让人将箭支收集好，他这次不急着用箭矢攻击，他怕这些箭支又会射到自己人的头上。他们射完弓箭后，匈奴士卒们也已经挥舞着弯刀来到了城墙下继续战斗。刚刚的弓箭齐射让匈奴士卒们士气提升了不少，他们高喊着爬着城墙。不过这些人很快就会被上来的士兵给砍死，尸体已经慢慢接近城头的高度，此时的敌人的战损最少都达到2万了。城下密密麻麻的无主战马看得萧晨口水直流，这要是被自己得到，那还不立马就能组成一支万人骑兵队？一位匈奴将领好不容易登上了城墙，可眼前的景象让他没有勇气继续待下来。我勒个去，他们山寨内好多人啊！左古都侯，我们被骗了，里面全是人，里面比我们的勇士还多，快退兵，我们攻不下的。阿拉善听到这话，心都凉了，立即大喊道：“快撤，快撤，把马也带走！”听到这话，萧晨松了一口气，同时又感到不妙。第148章，第一个击败外域文明军队的玩家。萧晨这时大喊道：“快，所有人快放箭，他们要跑了！”山寨内的弓箭兵这次全员开始射击，尽量一次性将这些箭矢连续射完，也不管有没有射到对方，反正就是盲射。这一波射击也杀死了不少的匈奴士卒。果然，他们上山很慢，下山却如潮水一般退去。匈奴人行动非常迅速，留下了无数的尸体。也不知道他们用了什么办法，竟然可以让战场上的无主战马给带走。看着堆积如山的尸体，萧晨无奈苦笑，看来对方真的可以把战马训练得很听话。匈奴们渐行渐远，他们连停留的勇气都没有。这次不是亏大了，而是血本无归啊！里面真的全是人吗？阿拉善问那逃出来的手下道：“是的，左古都侯大人，我看见里面密密麻麻全是人，他们全都在等着跟我们战斗。”呼，好险！还好我们发现的早，要不然这些人都要全死在那里。阿拉善转身就开始痛骂迪里拜尔：“你这个败家的东西，我们这次死了这么多人，到最后却什么也没得到。你不是说对方这个山寨
很容易攻下的吗？叔叔，这个山寨看起来确实没什么人把守，而且这么小的寨子，谁知道他们哪里来的这么多人？这不合常理啊！这时的阿拉善总算是慢慢平复下来，他也觉得这个山寨不正常。是啊，他们怎么会有这么多人？这种山寨就算满员也就上千人。叔叔，你说里面的人会不会是假人啊？啪！阿拉善一个脑瓜崩磕在他头上，怒道：“你是白痴吗？他们死在城头都已经了那么多人了，里面依然还是满满全是人，那会是假人吗？我是在想，这里怎么会有这么多汉人？是哦，叔叔，这里怎么会有这么多汉人？他们是从哪里来的？这里跟汉人边界完全是两个方向。是啊，我也在想他们是从哪里来的。”二人想了很久，也没想出个所以然来。他们哪里会知道对方会有跨文明的传送阵？而萧晨对于逃跑的匈奴无可奈何。这次除了自己这边折损了1000多人，另外还多出了2万多套装备，全都是匈奴人留下的。叮！您战胜了匈奴左古都侯阿拉善，匈奴对您的惧意增加，战时对匈奴攻击力增加。您和匈奴的关系由中立转为不友善，这就意味着萧晨今后在匈奴的领地内不能随意透露自己的身份。没等他继续想，系统接着响起。叮！您杀死了21445名普通匈奴氏族，文明积分增加21445点。叮咚！恭喜您成为第一个击败外域文明军队的玩家，请问是否公开身份？公开。叮咚！萧晨击败外域文明军队，3国文明积分增加21445点。叮咚！恭喜玩家全服公告一次，获得声望1000点。不出意外，又一次全服通告，他自己早已麻木了。不过文明积分可是好东西，将来是可以兑换好东西用的，尤其是可以兑换同步现实的武器或者巨献手下。这次自己又小小的迈出了一小步。这次全服公告，全人类玩家再次轰动了。可惜萧晨没时间看，他接下去要忙的事情太多了。仗打了这么久，你们有看见张世平和苏双吗？朱剑桥和周牧同时摇头。糟糕，他们不会被匈奴人抓走了吧？他们难道一直没有回山寨吗？萧晨担心地问道。他可不能不担心啊，这2人可是他实现骑兵梦的缔造者，如今无论怎么也不能失去他们2人。不过没让他担心多久，2人带着马群慢慢悠悠地回来了。萧晨心头一松，向2人招招手。你们去哪里了？萧晨大喊道。我们看见大批的敌人，就带着马群躲起来了。刚刚看见他们退走了，就过来看看情况。没想到主公竟然将他们给打跑了。2人被自己的主人给惊到了，他们可是知道这些匈奴人的厉害，就连抢他们地盘的乌桓人都不是匈奴人的对手，而主公竟然可以将他们打败，这让他们对萧晨的忠诚度又增加了一些。只是萧晨此时可没心思去查看他们的人物信息。是啊，现在安全了，你把马安顿好，马上就有马厩可用了。是吗？那可太好了，主公，我们这些天就等着马厩吗？萧晨对他们挥挥手，又吩咐朱剑桥道：现在开始建马厩吧，赶紧晋级了，这里没有足够的士兵不行。是，主公。朱剑桥领命而去。周牧，你先将士兵安顿下来，过几天真正的厮杀就要开始了，今天的只是开胃菜。是，主公。周牧永远没有废话，但对于萧晨的话却是不打折扣的去执行。萧晨很想全力培养他，不过他这种半武半奶型的武将命格不好找，上次程远志的命格给他就觉得有些浪费，不过没办法，立功后又不能不赏。随后萧晨便骑着白玉飞虎下了山寨，这次打退了匈奴人，想必他们不会再来了，而自己又跟乌孙人交好，他们也不会来打自己的主意。现在这个时候在这里建附属村应该是最好的时机，不知道会不会吸引外族的流民前来投靠，这是他好奇的所在。要是可以吸引外族流民，那自己是不是可以发展域外势力了？他来到山下，估算好了距离，开始选择建村地址。建村不能离牛尾山寨过远，也不能过近，过远没办法增援，过近又会妨碍2个附属村的发展。就在大概离山寨10里地的范围，萧晨站住了。就这里了。唯一可惜的就是这枚建村令太普通了。萧晨掏出了从北斗七星拆过来的一枚建村令，猛地插在了地上。叮！是否使用建村令在这里建村？是。恭喜村长萧晨，请为你的村子取名。荣光。他取的名字依然是这么的随意。这是他建的第2个小村，现在这里除了村长行政处和告示栏啥也没有，整个地方空空荡荡的。第149章，萧晨的失望。如今的荣光村一枚建筑2枚人才，可以说要啥没啥。看着四周除了风吹草低见牛羊，什么人也看不见。失望的他什么也做不了，他再一看时间，立马要疯了。只剩3天就要开启信用币兑换了，还要带着物品去喀什城换些金币卖掉，一来一回就要2天，留给他的时间不多了。如今还差1亿信用币就能还掉债务。
起身就带着那300匹刚刚得来的战马传回牛头山寨。他这时突然想到了一人，独占天下。此人前世可是拥有不少战马的，不知道如今的他需不需要战马。萧晨好友列表里加的唯一陌生男性好友就是他了，没有犹豫，现在还是赚钱重要。兄弟，在吗？对方没有回复，萧晨继续发，有好事找你，兄弟。啊？什么好事啊？大佬。萧晨的大名如今已经是如雷贯耳，谁看见他不得称呼一声大佬。我就是想问一下，你需不需要战马？如果要的话，我可以卖你一些。啊？要啊要啊，太需要了，现在黄巾军泛滥，要是有骑兵的话，我的积分就可以疯涨了。那行，我们在哪交易？阳都县吗？好啊，那就阳都县吧，反正我很方便。对了，这些马是不是你在域外战场上得来的？是啊，这可是我在战场浴血厮杀后俘获来的战马。萧晨小小的装了一个逼。大佬，您太厉害了，您可是我的偶像啊！哈哈哈！大佬，不知道域外战场在哪里，能不能带我去？暂时不能，以后说不定可以。大家都是明白人，既然对方不愿意公布，那也没必要再深究，免得让萧晨以为他不识趣。好的，大佬，那这些战马多少钱啊？萧晨倒是不想坑他，直接说道：按市场价吧，普通战马10银1匹，你要多少？大佬你有多少，我就要多少。萧晨一听他这么豪气，不免有些惊讶。你能吃得下这么多吗？这10银币可就是10万信用币啊！哈哈，大佬听你口气，你有很多战马？还行，目前有300匹普通战马。死，这真是有些出乎我的预料啊。不过没关系，我全都要了。萧晨提醒道：你不需要换成信用币支付吗？大佬什么意思啊？很显然对方没有领会这话里的意思。你有这么多金币？哈哈，不瞒兄弟，我游戏里的身份可还不错，30金币我还是能拿得出来的。行，那我们签份系统合同，我派人给你送过去。好的，那就麻烦大佬了。独占天下很客气地说道。他虽然很有钱，不过他对萧晨必须要保持足够的尊重。能够在域外战场上弄到300匹战马，这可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二人完成合同后，独占天下继续问道：大佬，其他文明厉害不？是什么样子的？也不怪独占天下会这么好奇，毕竟这个游戏不仅要跟本文明的势力斗，到后面还需要跟其他文明的势力作战，差不多都是冷兵器作战，就看谁的实力强了。哦，好的好的，那您忙，我就不打扰你了。独占天下很识趣地挂断了对话框。萧晨吩咐朱剑桥带队，带着这些马去阳都县跟独占天下交易，而他自己则是先去村里看看有什么东西可以拿出来交易的。途经巨树村时，萧晨顺道进去拿些东西。现在巨树村交给牛顿来打理，不知道他有没有这个能力。看见萧晨到来，牛顿的脸上便堆笑起来。主公来了，不知道您来有什么事情要吩咐我做的吗？没什么事，你们继续按照以前的做，我来看看村里有没有什么新产品。主公，没有新产品，都是原来那些工程器械。萧晨有些失望，工程器械他是打死不会卖给乌孙人的，至于剑矢，他也不打算卖掉，这些东西都留着自用。至于现在的玩家买工程器械没什么用，也卖不起价格，所以这里暂时不能为他带来任何的利润。不过制造好的东西可全都要带走。仓库里数万枚羽箭，还有数台云梯车、冲撞车、焚云车，全都被他收进了戒指里。拿上东西后，萧晨起身就要走，牛顿忙在身后恭敬地说道：主公慢走，您要是有什么事情的话，派人跟我说，我一定会全力去完成的。萧晨临走时看了他一眼，发现他的忠诚度增长了10点，已经达到60了。这样的话就可以放心让他管理巨树村了。对了，那些原来在这里的新人类现在怎么样了？萧晨想到了那几位玩家，顺口问道：主公，他们早就被我杀了。他们有没有继续觊觎这里？这倒是没有，我招收了一些护卫队，只要发现他们就杀无赦。你做得很好，那没事了，这里就靠你了。萧晨算是鼓励了他一句，对方立马激动的道：主公，我一定鞠躬尽瘁，死而后已。萧晨笑了笑，没有当真，转身便离开了。以白云飞虎的脚力，一炷香后，萧晨来到了荣耀村。周老，我们村里现在有什么可以拿出来卖的吗？周九良笑道：有啊，皮草。皮草我们村可多了。萧晨有些失望道：只有皮草吗？没有铁器吗？周九良摇摇头道：没有，现在这边都忙不过来呢。皮草不需要，还是留给我们自己的村民吧。萧晨疑惑继续道：他们在忙什么？主公，巨树村那边不是需要很多箭头，还有一些配件吗？这都需要我们村来打造。另外，大牛村周围发现铁矿了，
开采出来的铁矿石都是要由铁匠来先打成铁锭，所以他们现在还很缺人手。我知道了，我这里有一些黑山刀盾适合的武器装备，拿出来给他们先装备吧。萧晨丢出了1000多副的盾牌、弯刀，还有铠甲，这些都是这次匈奴兵留下来的，虽然没有现在黑山刀盾兵身上的好，但总比没有好吧。行吧，那我先走了。萧晨非常失望，没想到自己这么多地盘竟然都拿不出东西来交易。第150章，和阿尔法再次交易。周九良见萧晨的表情，便提醒道：主公，我们不是还有醉云仙吗？对哦，这不就是我们独有的特产吗？我怎么把这个给忘了？何高现在在哪呢？他一直待在野狼寨里，他还真是个酒痴啊，天天待在那里酿酒也不会待腻了。要不要我叫他来一趟？算了，还是我亲自过去吧，反正也是顺路。出了荣耀村，萧晨沿着山边刚开挖的引水渠来到野狼寨。寨子里没有找到他，萧晨在山后面的子母泉附近找到了何高，这里是他酿酒的地方。看着何高在不停地指挥着手下们，先是筛选粮食，下锅蒸煮，摊平放量，撒上酒曲，密封存放等一系列的步骤，再将它们保存好，让它们发酵。另外还有一些在制作酒曲，而那些制作好的酒就被搬入了子母泉那个山洞里。何高一一交代好后，转头突然发现了萧晨，他赶紧道：主公，你怎么来了？我是向你要酒来了。什么酒？村里需要的酒，我不是都定时提供了吗？何高不解地问道。萧晨笑道：我不是说他们，我想要卖酒了，不是要先放1年吗？主公怎么这么着急？是我说急了，不是卖，我打算送几坛我们的酒。哦，这样啊，主公你跟我来。萧晨被带到了子母泉的山洞里，他大为惊讶，这么多了。看着眼前一个个大缸，每一个大缸里面可是能盛不少酒的，看着很多，其实开始出售的话很快就没了。你给我装几坛小的吧。好的，主公。何高为萧晨准备了几坛酒，神情开始犹豫起来。他支支吾吾的道：主公，我什么事？只管说。我感到我要晋级了。晋级？这是好事啊。晋级需要再制作出一种好酒，可我需要另外一种酒的配方。萧晨立即明白了，这是要让自己为他寻找配方吗？笑道：好，我去寻觅一下，要是有就给带过来。多谢主公。叮，合同已完毕，您有30金币到账。在萧晨出发去喀什城不久后，朱剑桥跟独占天下完成了交易。滴滴滴，他的好友列表里有人来信息了。萧晨大佬，战马已收到，谢谢。我现在可以大杀四方了。萧晨没有回复，他还有丝丝愧疚，因为不用等几天，对方就要哭了。去喀什城的路上依旧没有碰见任何人，这里确实也太地广人稀了。按照目前的玩家数量来看，游戏里的人口密度已经非常大了，可以说一条官道的附近经常会看见一些不起眼的村子，而这里别说官道了，连路都没有，完全是一望无际的大草原。另外，这里是失落的国度，他目前为止还没有发现任何玩家，那就是说很有可能他是这里的第一个玩家。萧晨可不奢望他一直是这里唯一的玩家，因为那样不现实。随着玩家们实力的提升，这里迟早会出现第2、第3个玩家，他只有在他们来到这里之前拿到更多的好处，才是他应该做的事情。1天后，喀什城杂货店。嗨，萧晨我的朋友。热情的阿尔法上前拥抱住了萧晨。你好，阿尔法先生，没想到你每天都待在店里。是啊，我没事的时候都会在店里待着。你这次过来是不是有什么好东西带来了？武器、盐、茶叶。让你失望了，阿尔法先生，我没有盐和茶叶，不过武器嘛倒是不少。萧晨取出了自己的战利品，将弯刀递给了他。阿尔法惊讶的道：这些武器你有多少？此时他已经看出来这武器属于匈奴人的，不多，也就2万兵。萧晨极为随意的说了出来。什么？传闻你打败了匈奴左古都侯阿拉善，难道是真的？阿尔法极为震惊，一副不可置信的表情。萧晨摊摊手，撇撇嘴道：那应该就是他吧，没想到传闻中的人就是你。你稍等一下，我去就来。萧晨也不知道对方去做什么，不过很快又回来了。不知道你这次想要跟我兑换什么东西呢？我想跟你换取马匹。萧晨目的很明确，买马后利润可以继续再增长3倍。哦，对不起萧晨，我的马全都被我们的昆迷征收了，我现在手头上也没有。啊？萧晨没想到他的马还会被征收，继续道：那就给我钱吧。好的，你将所有的东西交给我，我算一下价格吧。萧晨没有犹豫，直接将所有的弯刀、盾牌、盔甲统统交给了他。他又在地上开始画画了。一会儿后，阿尔法起身说道：这里的所有货物值150金币。萧晨立即收起了笑容，道：不可能吧，阿尔法先生，我上次的数量远不如这次，
价格都比这个高。这次这么多的武器，比上次价格还少。听到萧晨不高兴了，对方笑着解释道：“萧晨，我的朋友，收购价跟兑换价可不一样。这么多的数量，我只会按照大宗商品的价格计算，我毕竟还要赚钱的。这些弯刀我算50铜币一柄，还有这些盾牌和盔甲，它们大多数都是残破的，自然是不能按照全新的价格去收购。而且150斤不少了。”听到他这么说，萧晨不爽归不爽，可商人毕竟都是需要赚钱的，何况50铜一柄也不算少了。而其他那些破损的装备就当垃圾给他收购好了，何况还缺着钱呢。好吧，还是阿尔法先生会做生意，这么精打细算。你这让我亏损了不少钱啊。我的朋友，你可不能这么说，我都是按照市场规矩办事，我不会拿我的朋友好处的。阿尔法打死都不会承认自己精明的。萧晨笑着摇头，可惜没有战马，要不这次自己可真就发了。不过这么多钱拿过来，已经足可以还债了。无债一身轻，他这个人说起来非常讨厌欠钱，要是透支一点信用卡，巴不得早点还清。萧晨同意了这笔交易，他又继续说道：“我这里还有一个非常好的生意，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做？”第151章醉云仙的独家销售权。哦，什么生意？阿尔法立即来了兴趣。萧晨悄悄地拿出了一小坛醉云仙，道：“你闻一下这个酒。”阿尔法好奇地问道。萧晨神秘地点点头。阿尔法笑道：“酒可是好东西啊，不知道你的酒卖多少钱？”萧晨没有直接回答，笑道：“你先闻闻看。”阿尔法不知道萧晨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便随意地将那油纸打开。在闻到酒香的那一刻，阿尔法惊了，太香了！亲爱的萧晨，你这是什么酒？怎么这么香？能给我喝一口吗？请随意，这坛酒就送给你好了。真的吗？这可太好了！阿尔法迫不及待地拿出了一个青玉打磨而成的小酒杯，给自己倒上了一杯，轻轻地抿了一口。哈，好酒！阿尔法意犹未尽地品着刚刚那一口酒，慢慢地睁开眼睛，说道：“酒是好酒，不过年头太短了，醇厚度差了点，其他方面都是非常好的酒。”哈哈，有你这样的夸奖，我很欣慰。不瞒你说，这酒是我的手下刚酿造的，这酒名叫醉云仙。什么？你们居然会酿造出这么好的酒？阿尔法再次震惊了，他以为这酒存世应该不多，没想到是对方酿造的。阿尔法先生料赞了，看来你真的非常喜欢这酒。你说的醇厚度，应该是这酒才刚刚酿造出来的缘故，要是放上几年就没问题了。应该是这样的。没想到阿尔法先生对酒非常的懂。那你觉得这酒应该可以卖多少钱呢？这么好的酒，要是谈钱就落了下乘。啊，不知道阿尔法先生的意思是？萧晨虽然知道他应该想要卖上高价，不过他这么说反而不知道对方想要做什么了。我的意思，你把这个醉云仙交给我独家来卖，我们利润你3我7分怎么样？原来他是打这个主意。萧晨给了他一个白眼道：“阿尔法先生，你这可是狮子大开口啊！你什么都不做就把大头分走了。我亲爱的朋友，你这酒我可以帮你卖出100倍1000倍的价格，可你只需要付出一点点的酒而已。阿尔法先生，账可不能这么算的。你这一提价，我的酒受众人群就小了。原本我可以卖出1万金币的酒，可到了你这里，我最多只能卖出1000金币的酒。虽然我代价少了，但是我的收入也变少了。你要是一定要这样卖，利润我要7，你得3，因为酒是我酿造的，也是我运来的。”这番话他是讲给对方听的，但是内心却是很高兴对方能将自己的酒当作黄金来卖。不过利润的大头可不能让出去，酒卖给谁都是卖，但价格当然是越高越好。我亲爱的朋友，能把这酒卖出这么高的价格，其中的关键可不是这么容易能达成的，这需要我动用很多关系网，我付出的代价可比你高多了。阿尔法先生，你好像还没搞清楚状况，这酒是我酿造的，只要我不点头，你就算有再好的关系网也没用，我交给另外一个有权势的人就好了。萧晨这话一出，对方沉默了，显然抓到了他的痛点。阿尔法良久后才说道：“我亲爱的朋友，我和他们不一样，我甚至可以将醉云仙卖到大石，卖到波斯。”萧晨听到这话，感觉这个阿尔法的身份可能不仅仅只是一个杂货店掌柜这么简单，不过他又不好打听别人的身份。他退一步说道：“要不这样吧，我们谁也别想着要大头了，利益平分怎么样？你要是不答应的话，我只好找其他人合作了，反正到时候你想要酒也只能找那个人合作，而我的酒也一定会出现在大石波斯，到时候吃亏的只是你而已。”萧晨说到了重点，酒掌握在他的手上，对方想要酒，要么直接从他手上拿，要么就要从其他人手上获得。见萧晨让步了，阿尔法也没有矫情，他知道要真按照萧晨这样说的，那他的损失可就大了。好，那就合作愉快。为了以防万一，我们还是先签订独家代售协议吧，时间写永久。萧晨听到是永久，也只是笑笑没有反对这点。他说道：“
我的醉云仙独家销售协议的具体地点要写乌孙国，其他地方我可不能交给你。这下对方不乐意了，道：我亲爱的朋友，这可不行，匈奴和你们大汉口中的西域诸国，我也一定要独家销售权。萧晨不想在这方面和他扯皮，这些都是小国家，只要大师和波斯没包括在内就行。好，那就这样吧。随后，萧晨收到了对方发来的系统协议书，双方合资签下了自己的大名，按上了自己的手指印，开始正式生效。萧晨也不小气，把剩下那几坛全都交给了对方。这些你拿着，应酬的话，没有这酒可不成。好的好的，还有吗？对方眼巴巴地看着萧晨。萧晨摊摊手道：没有了，就这么多。这酒可不是这么好酿造的。好了，不说了，那就这样吧，我就先回去了。正当萧晨要走时，又被他叫住了。我亲爱的朋友，你稍微等一下，你现在还不能走。什么意思啊？见萧晨变脸，阿尔法立即道：不要误会，是好事，你再等一下下。果然没有多久，有人过来了。这人他认识，就是上次拦住不让他见猎焦迷的那个守卫。萧晨阁下，我们的昆明要见你，麻烦你跟我过去一下。有什么事吗？见萧晨有些不愿意，阿尔法出声道：我亲爱的朋友，你快点跟他去吧，是好事，绝对是好事，我阿尔法是不会骗人的。好事？萧晨有些莫名其妙，他不知道这次战胜了匈奴左古都侯阿拉善的消息在乌孙国内疯狂的传开了，而有了阿尔法的证实后，猎焦迷坐不住了。第152章，猎焦迷和亲。哈哈，萧晨兄弟真是厉害，没想到你可以轻松将左古都侯阿拉善的10万大军击败，我真的有些小看你了。昆迷严重了，也不能说是轻松击败他，只能说他不堪一击。这说话还真不谦虚，听得猎焦迷明显一愣。好好好，那等我们准备好的时候，我一定会将你的人安排在最重要的位置上。萧晨听到这话，真想打自己的嘴巴子，刚刚只是为了能够轻松一下气氛，没想到对方当真了，看这架势，想要将自己的部队当尖刀兵使用。萧晨赶紧道：昆迷千万别，这要是死太多人了，你可承受不起。猎焦迷像似吃定了萧晨道：你放心，土地我们乌孙多的是，我付得起。萧晨哭了道：可我的人死不起啊。猎焦迷双手抱着萧晨的肩膀说道：萧晨兄弟，我不会让你的兄弟白死的。不知道你成婚了没有？成婚？没啊。怎么了？那可太好了，我有一妹妹，长得活泼可爱，玲珑剔透，同样也没有和人结亲，我便将她赐予你，与你成婚。这么随便就将自己的小妹就赐人了？不对啊，她哪有什么小妹？不是就剩她逃出来了吗？萧晨立即问道：昆迷，可我听说你没有小妹啊？你听谁说的？我现在就去杀了她，竟然胡言乱语。萧晨看着他气愤的样子，感觉不像是在撒谎。要是他年纪轻轻就有这样的演技，萧晨也只能表示佩服。你真的有小妹啊？可我听说乌孙女人经常未婚先孕，你怎么又是听说？萧晨兄弟，我跟你说，你不要听外面的人胡说八道。我妹妹那可是冰清玉洁的好姑娘，从小跟着我长大的，她是不会做出任何出格的事情的。哦，真的不会乱来？萧晨还是有些不相信，他可是知道这个时代的外族人，可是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的。你放心，我以乌孙人的名誉保证，我妹妹她还是个紧闭的幽莲。好吧，对方都这么说了，萧晨还能说什么？叮，猎焦迷欲将花千错嫁给你，请问是否同意？啊，昆迷阁下，我想问一下，她嫁给我是算我的妻子，还是算我的妾室？你可能不知道，在我们大汉，正妻就只有一位，我要是让她成为正妻的话，那就不能再娶其他妻子了。这我知道，你不用立她为正妻，妾室就可以。同意。萧晨在对方翻脸前同意了。这都叫什么事？哪有将自己的妹妹硬送的？萧晨暗道。可猎焦迷都已经这么说了，萧晨还能拒绝吗？至于这个花千错，萧晨无所谓，放在领地内养着就是了。我能问一下，你妹妹今年多少岁了吗？她比我小2岁，今年16了。哦，这么小啊？不小了，很多像她这么大的女子孩子都有了。好吧，她都不觉得小，那自己还有什么好说的？萧晨能够看出他和亲的目的，无非就是拉拢自己，而他现在在这里能多一个盟友也是不错的，所以萧晨不可能拒绝。我让他过来跟你相识一下吧。我看还是先算了吧，我还有急事要赶回去。萧晨是真的担心自己来不及，反正是要跟自己结婚的，早见晚见还不是一样。不过他的话却让猎焦迷误会了。萧晨兄弟，我可是把你当兄弟才将妹妹嫁给你的，你是不是对这门婚事有意见啊？没有，我是真的有事。下次来的时候
我再跟你妹妹见面吧。烈椒迷见萧晨真的是有事，也就不再挽留。在还有最后一天的时候，他赶回了牛尾山寨。不过在途经荣光村时，他却看见了数十人，他们站在自己的村口，却没有进去。看这些人的装束，很明显不是汉人服饰。他有些纳闷，上去询问了一下：“你们这是有什么事吗？”这些人一看到萧晨，就一拥而上：“大人，请收下我们吧，我们已经好几天没吃饭了。”流民？萧晨没想到这里照样有流民。好的好的，你们都留下来吧。你们谁是管家？出来一下。大人，我是。我现在将你们全部入籍到村里，接下去就由你们管理他们。我回来的时候要看到你把他们安排好。这是这几天的食物，你们分给他们吧。是，大人。将他们一个个入籍后，萧晨头也不回，直接去了枫叶镇。如今的枫叶镇非常的安全，没有黄金贼人敢打这里的主意。镇附近的黄金玩家们全都转移到其他镇上霍霍去了，而朝廷玩家们也得到了全面的发展。还是这里好。这几天我又升级了，待在黄龙镇太没前途了，被那些黄金玩家烦也烦死了。兄弟，你也是其他镇上过来的呀？是啊是啊，你呢？你是哪里来的？我是上岭镇来的，听说这里没有黄金郡，还真的是这样。在这里打怪做任务太安逸了，这么多天了都没看见一个黄金郡。是啊，上次有一个神秘的将领带着朝廷的大军将黄金军给击败了。你说这人是谁啊？不知道啊，没听说过我们阳都县有什么厉害的武将。徐州怎么会没有名将？曹豹、泽荣、赵玉、孙关这些人不都是吗？兄弟，这些也算名人？这些怎么不算名人？萧晨看着街道上的玩家吵吵闹闹，独自来到了交易中心。他早已将以前的那些金币兑换了，这几天又从洛阳城又获得了20金币，身上一共还有200金币。今天是最后的一天了，他全都拿了出来，一个铜币不剩，全都放到交易中心里面兑换信用币。还不到10分钟，他的账号上已经达到了10亿。这一下他总算是松了一口气。又等了10分钟，他的财富又增加了1个亿。至此，他从游戏中赚到了1亿信用币。他总算可以自豪地告诉自己的父母，自己已将他们留给他的财富全都赚回来了。可惜他的父母听不见了，这让他的心中寻找父母的念头愈加的强烈起来。叮，营养液已经将近用完，请及时补充。第153章，报名星际宇航员体测。还想着放松一下自己的萧晨又要开始忙了，他试着拨通了官方客服。喂，你好，我要预定1个月的营养液。你好，对不起，目前营养液需要预约。预约？要预约多久？您现在排在4457885位，暂时还不知道需要多久。我是星耀会员，难道就没有特权吗？对不起，星耀会员的特权都已经兑现，并没有购买营养液特权。萧晨就知道会是这个结果，前世玩了一段时间，拥有了游戏仓后，才知道营养液这么难购买到。这一世虽然作为游戏第一人，但是底蕴依然远不如老牌的资本家。据他所知，那些资本家们根本就不缺营养液。就在萧晨挂掉官方电话，系统提示立即来了。叮！全世界急缺营养液，而营养液的主要原料在一颗名叫光之国星球。公司现在正在招收星际宇航员，请问是否报名体测？没错，就是光之国，传说中奥特曼的星球。不过这个星球并不存在什么奥特曼，之所以叫光之国，那是发现他的人是一位动漫爱好者。萧晨在玩游戏很久之后才接到了这个通知，当时也是缺乏营养液，联系预定后，系统就发了这么一个信息过来。如果成为一名合格的星际宇航员，是不是能够提供足够的营养液？是的，这是我们公司星际宇航员的基本福利。这和前世的条件一模一样，萧晨没有犹豫，立即答应了。因为星际航行的过程中并不会影响玩游戏，所以这是一举多得的好事。他另外还想试着去寻找自己的父母，前世因为成为星际宇航员太晚，直到众生前都还没开始去寻找父母。你好，请尽快来我们公司荣城分部进行体测。好的，马上去。游戏舱一打开，萧晨就飞奔出了小卖部，不出10分钟来到了游戏公司荣城分部。你好，请问需要什么帮忙吗？萧晨匆忙赶路，并没有注意到公司的前台，当他转头后大为惊喜道：原来是你，夏千雪，你怎么一直不联系我？不好意思，我现在还没出新手村呢，不过快了。我们见面好久了吧？你怎么还没出新手村呢？我玩游戏没有天赋，一直跟着队伍中魂经验。夏千雪这话立即激起了萧晨的保护欲，眼前的女人太美了。萧晨自从在新手村蹂躏过大乔后，一直就念念不忘，再加上上次见到了真人后，就更加难以忘却。他对夏千雪没有对李牧那种距离感，可能是李牧给他的第一印象太惊悚了，一直让萧晨有种格格不入的感觉。
经过了这段时间的接触后，他对李牧倒是没有了偏见，可看见夏千雪却是天然的亲近。那你出了新手村后，就直接加入我的荣耀村吧，你在村里做什么都可以。好啊好啊，这个游戏我都不会玩，实在太难了。见他如此娇嗔，萧晨恨不得一手将他抱在怀里。跟着我后就不会了，我会教你玩的。好啊，那游戏第一人是不是你？夏千雪期待地问道。应该算是吧。萧晨有些不好意思地挠着自己的头，难得见他会有害羞的时候，没想到脸皮这么厚的人也会害羞啊。重新认识一下吧，我叫夏千雪，游戏里的名字也是本名。啊，好。你好，我叫萧晨，回去后一定联系。其实我真的不是你想的那种人。萧晨知道对方这么说肯定又在说新手村那件事了，现在都有些后悔为了技能而去伤害他。一直以为对方是 NPC， 所以他才毫无顾忌的去抓那处柔软。想着想着，眼神不自觉地看向了对方高耸的胸部。你还说你不是这样的人，你怎么跟其他男人一样都喜欢看人家这脸？夏千雪羞怒地侧过了身子，可侧身让萧晨看得更加的3D，差点鼻血就飙了。不行了，夏千雪，你别这样子，我快受不了了。好歹我也是一个正常的热血青年。萧晨仰着鼻子的样子，成功把对方逗笑了。行了，别装了，像你这种花丛老手，怎么可能会流鼻血？真的啊？那还不是因为你太火辣了。我这是职业装好吗？哪里火辣了？身材好的人穿什么都一样，何况我喜欢职业装。萧晨无时无刻都在献上自己的马屁，他很鄙视那种只要喜欢装 X 就会吸引女人的情节。那也要看是什么男人，如果是高富帅这样的人，不用装都有女人蜂拥而来。要是你穷3代，别说装 X 了，卖命都不一定有女人看得上。所以像他这么内敛而又含蓄的人，一定要主动争取。好了，不说我了，你是来应聘星际宇航员的吗？咦，你怎么知道的？咱们是心有灵犀吗？你这人好讨厌啊，我跟你说正事呢。哈，对啊，没想到会遇到你，说真的，我们还真的是太有缘了。行啦，有缘的人，我带你去体测吧。你做好准备了吗？因为光之国非常特殊，它需要体质远胜常人才能被录取的。你这是在关心我吗？萧晨笑着对他说道。至于体测内容他早就知道，但是能不能合格他就不清楚了，反正试试又不犯法。我是在提醒你，你别以为你是游戏第一人就一定可以通过。放心吧，通不过又不会少根毛，我怕什么呀？哎呀，你这个人怎么这么不正经？冤枉啊！我哪里不正经？毛都不能说了吗？你不会是想到那里了吧？萧晨淫笑道。不用想都知道他在想什么。喂，你还能不能好好说话了？不能好好说，我就不带你去了。萧晨见他对这种玩笑不抵触，但是也不喜欢，他便明白自己接下去要怎么跟他接触了。对于常在花丛中的他来说，看穿女人的心思没什么难的。第154章体测，我们打平了。萧晨被夏千雪带到了体测室。好了，你的任务完成了，谢谢你带我来这里。萧晨转身要走，只见对方没有丝毫想要离开的意思，疑惑道：你难道还要等我？夏千雪斜斜一笑道：我走了，谁给你测试啊？啊，你来测试？对啊，今天是我向你发出的邀请。看着他怪怪的笑容，萧晨有一种不寒而栗的感觉。哦，萧晨木木地答道。你先进去把身体的各项指标检测了吧。好，躺上去，别动。随着机器运转，各种射线在他身上交叉扫描着。叮，好了，你的身体指数出来了。当看到萧晨的身体数据后，惊讶的他嘴巴里都可以塞进一条汉堡。果然是游戏第一人，这个数据正常人根本就不可能达到。肌肉硬度、体脂率、骨骼密度、韧带韧度、心跳数、荣阳指数全都是正常人的数倍，还有你的皮果然很厚。萧晨对于自己的数据肯定很有信心，他和游戏的同步实力度已经超过 30% 了。再看看你的运动指标，你按照上面提示一一进行。行。夏千雪看着萧晨的各项指标都非常惊艳，弹跳4.3米，力量500千克，100米速度7秒，厉害啊！萧晨看到夏千雪被自己震惊到了，不由得得意起来。哈哈，小意思了，我还有更厉害的哦。夏千雪知道又在开车，她的嘴角再次扬起，邪笑道：好了，现在进行最后一项测试，你把衣服脱了。萧晨记得上一世没有脱衣服这一项，难道自己记错了？不过夏千雪现在要求脱掉，那就脱呗，正愁自己这几天才形成的完美身材没人发现呢。脱！他将自己上衣全都脱下扔在地上后，夏千雪继续道：那裤子也脱了。你确定要脱吗？
看着对方不似开玩笑，没办法脱吧，虽然有些羞耻感。脱，把最里面的这条也脱了。不是吧？你是不是在玩我？谁跟你玩？我很正经的跟你说，快点，要是不脱，就当你不合格了。真的，真的，最后一项测试很重要。夏千雪一脸的严肃，萧晨抠抠搜搜，遮遮掩掩的脱了下来，一点都没有平日里的洒脱。很快，一个机器人过来了，一脸懵逼的萧晨还不知道他要干什么。那机器人开始嫌弃的用2根手指头将萧晨的衣物给夹走了，另外一只手还捂着自己的鼻子，这味道真冲。等机器人带着他的衣物离开后，突然四周的几扇门全都被关死。只听在测试间里的夏千雪道：“好了，上次的仇，今天我要报回来。开始吧，这次是测试反应速度，你能不能躲得过去，就看你自己了。”我操！冲锋枪？喂，别开玩笑了，我不测试了行吗？我可不想死啊！放心，这枪是塑料的，里面的子弹也是塑料的，打不死人的。那也不行啊，我现在可什么都没穿啊，哪里被打到都很痛啊。那我就不管了，想要不被打倒就躲过去吧。萧晨暗骂这女人的心可真是海底的针，上次都救过她一次了，还要报复自己。夏千雪话音刚落，人形机器就端着这挺冲锋枪对着萧晨扫射起来。哒哒哒！我操，这可要人命啊！看着前方这么多子弹倾泻而出，萧晨还有什么能犹豫的，只能拼命的往旁边跑去。这虽然只是玩具枪，子弹的速度没有真枪快，威力没有真枪猛，但是正常人被打到肯定乌青一片。子弹在追着萧晨跑，他的速度可不是吃素的，虽然没有子弹快，但是躲闪的速度还是不凡的。怎么都朝着自己的命根射击？感情这女人的目的就是这个啊！这女人知道自己的肌肉强度，这些子弹奈何不了自己。不过老弟就不一样了，这可是自己最脆弱的所在，果然最毒妇人心啊！萧晨这个气啊，子弹一直追着自己的小弟，这让他根本不敢分心。而里面的夏千雪正看得津津有味，也不知道他对萧晨的哪里感兴趣。不过看了一会儿后，见这个机器人奈何不了萧晨，冷笑道：“哟，你很厉害吗？那就看看你的极限在哪里吧。”说完，又一个机器人端着冲锋枪出来，对萧晨进行了围追堵截。二人一边扫射，一边将萧晨逼入了墙角。萧晨眼看着自己逃无可逃，就在他被逼到墙角后，直接双腿猛地蹬在了墙面上，然后一个360度后空翻，跑出了机器人的包围。不错不错，2个不行，那就3个。看着第3个机器人，萧晨当场不玩了，他双手按住最弱的位置，道：“我投降，不玩了。开玩笑，这个空间本来就不大，能躲过2个就不错了，3个根本就躲不开。”夏千雪这时候让机器人停止了行动，这样还算公事公办。虽然有公报私仇之嫌，但却没有什么坏心思。这次我们打平了。哼，很明显，萧晨生气了。喂，把裤子还给我。萧晨实在没有赤裸裸被人看的习惯。还给你，谁稀罕看了？说完就把他的衣物统统扔了过来，利索的将衣物穿好。萧晨见美女没有丝毫要道歉的意思，道：“我说美女，你不讲武德呀？信不信我去公司投诉你？这只是测试的一项内容，随便你。”夏千雪摊摊手，无所谓的道。萧晨笑道：“呵呵，别以为我不知道，根本就没有脱衣服这一项。”这时夏千雪立即变脸了，她满脸笑容，来到萧晨身旁，双手拉住了萧晨的胳膊，撒娇道：“萧晨哥哥，你舍得投诉人家吗？你不是让我加入你们荣耀村吗？”我擦，这女人变脸的速度也太快了吧！他只好道：“我不敢让你加入了，万一你再偷偷的对我背后打黑枪的话，我可承受不起。萧晨哥哥，我发誓就一次，要不是你那样对我，我也不会这样。现在我气消了，你也消消气吧。”说完又给萧晨捶肩捏背。第155章冰释前嫌。萧晨终究不是铁石心肠之人，享受过美女的一番服务后，好吧，我相信你了，我就知道萧晨哥哥最好了。我的这次测试结果怎么样了？当然是没问题的，不过你还不能成为正式的宇航员。什么意思啊？我还只能成为临时工吗？什么啊，不是临时工，但只能从学员开始。没明白，能具体讲讲吗？你是不是没有驾驶过飞船？是啊，我们会把资料传输到你的游戏舱里，你睡觉的时候学习就好了，等你全都掌握了才能让你登船。哦，那怎么还要从学员开始呢？萧晨前世的时候可没有学员这一说，掌握了飞船的相关知识后直接登船。夏千雪解释道：“那是因为光之国跟其他地方不一样，不过以我的权限不清楚里面是什么情况，你到了自然就清楚了。”萧晨前世没有去过光之国，所以他也不知道。哦，那行吧，我请你去吃饭。我还在上班呢，现在又不是饭点，吃什么饭啊？
没事，那我就等你，反正你也快下班了。夏千雪倒是没有拒绝，经过了这次的测试，内心的那块小疙瘩已经彻底清除了。萧晨这个人倒是不难相处，从这2次的接触上看，确实没看出他心里有多么的变态，反而对方的身体却是强的变态，这让夏千雪对萧晨生出了一丝好感，展露着自然的笑容道：你要是不觉得无聊的话，那就等我吧。萧晨终于从夏千雪的脸上看到了真实的笑容，前面的那些全都是他伪装出来的。待在荣城分公司的招待室里，萧晨无聊地看着前方巨大的屏幕，里面是某个大型公会在围杀一头低级黄金 BOSS 的场面。这只是公司截取了游戏中的某一个直播画面，现在的大型公会都已经有能力击杀10级以下的黄金 BOSS 了，不过他们击杀起来依然还是那样的吃力，这些怪物只是游戏公司给大家的开胃菜，真正的大餐还是接下来黄金之乱的剧情战役。之前那些冲突只不过都是小打小闹而已。看着他们绞杀着 BOSS 消磨时光，好在这些玩家们杀死了 BOSS 后，夏千雪也下班了。我好了，我们走吧。走走，看着他们玩游戏太无聊了。夏千雪打趣道：看来你等我好像很不耐烦啊。没，绝对没有，等你我很荣幸，我只是觉得他们太菜了，看得我揪心。夏千雪白了他一眼道：是，你厉害，我的天下第一人。那是当然，这些小 BOSS 我单手就可以把他掐死。萧晨不自觉就开始嘚瑟起来，当然他有这个资格嘚瑟。知道你厉害了，你打算带我去哪里吃啊？萧晨如今好歹也是一个亿万富翁了，当然不会小气，道：这里我不熟，还是你带我去吧。你想去哪就去哪。好啊，这可是你说的，我期待一家外星饭馆好久了，只是一直舍不得去，这次我可就要让你大出血了。萧晨摊摊手表示无所谓。你真的不知道这家叫什么名字吗？我哪知道啊，我来荣城不久，而且还一直都在玩游戏。夏千雪坏笑道：我告诉你，它叫极味馆，是我们荣城最低调的美食馆。它从来不打广告，可它里面的食材全是其他星球运来的，听说很好吃，不过唯一的缺点就是价格贵。在夏千雪看来，他这个游戏第一人应该不缺钱才对，既然对方愿意请客，那他就不客气了。萧晨一听也来兴趣了，现在有钱了，当然要去尝尝鲜。好啊，钱无所谓，只要你高兴，多少钱都买不来的。呵呵呵，穷鬼也能去。夏千雪小心他付不起钱，小心把你卖了。一个很不合时宜的声音出现了，此人是荣城金石集团的公子，最近疯狂喜欢上了夏千雪，每天都会来公司里找他。他看着眼前这个一身地摊货的男人在夏千雪面前炫耀，他受不了了。杜少，他是我的朋友，不许你污蔑他。呵呵呵，夏千雪，你有几个朋友我还不知道吗？我从来没见过。杜少，我说过，我不喜欢你，以后请你离我远点。我有几个朋友不关你的事。夏千雪，只有你能配得上我，我要定你了。没有我的允许，你不能接触任何男性，包括动物。萧晨，满头雾水的萧晨听着二人的对话，还没搞清楚状况。杜海涛，别以为你家里有几个臭钱就可以干涉我的生活，我警告你，你要是再跟踪我，我就报警了。报警？你去报啊！我一没妨碍你的人身自由，二没侵犯你，警察来了又能怎么样？你就是个无赖！夏千雪愤怒了。此时萧晨知道自己该出手了，冷笑道：我说你可以了，你是哪位啊？萧晨站出来挡在了夏千雪的前面。滚开！穷鬼，凭你也想知道我的身份？哟，看起来你很有钱啊。那好啊，要不我们就去集味馆比比吧，谁输了谁付钱怎么样？好啊，穷鬼，我还怕了你不成？不怕最好了，不要在美女面前耍嘴皮子，这样她会看不起你的。呵呵呵，我不需要耍嘴皮子，现在马上就去。萧晨笑呵呵的转头对夏千雪道：有个冤大头请我们吃大餐了，走，我们打飞的去。穷鬼，连飞车都没有。这么说来你有。夏千雪，我们坐他的车去。这下好了，不仅有人请吃饭，还有免费的司机。萧晨纯粹是想恶心对方，不过对方却一脸鄙视的道：穷鬼就是穷鬼，连车都没有。转头又堆笑的对夏千雪道：我的车马上就来，你稍等一下。夏千雪原本不想上他的车，可萧晨执意要坐，他执拗不过，只得勉强上去。第156章，输的人买单。穷鬼，你坐一边去，我要和夏千雪一起坐。滚开，老子要保护她，免得被你玷污了。萧晨没有客气，一把推开了他。你！杜海涛见自己被推开，当场就要发怒，不过看见夏千雪不悦的容颜，他很难得的忍住了。穷鬼别碰我！骂骂咧咧的坐在了前排。飞车上一路无话，没多久三人便进到了集味馆。你不是说这里东西很贵吗？
怎么里面的装饰这么简单？看起来还有些老旧。乡巴佬，不知道了吧？这是低调的奢华，这些可都是老物件，都是其他星球上的土著们那里买来的。杜海涛瞧准机会就开始讽刺，萧晨不跟他一般见识，这种不知所谓的富二代他都懒得计较，只会默默地坑他们一把。夏千雪，我们先坐下来吧，让这个冤大头点菜，反正是他买单。夏千雪窃笑不语，这样的表情让杜海涛非常的不爽。什么叫冤大头？谁付钱还不一定的，你说怎么个玩法？萧晨眼睛微眯，露出了狡黠的笑容道：很简单，看我们到最后谁消费的钱最多，输的人来买单。不过前提可要说好，不准浪费，吃不完的就要减掉，也不能给其他人吃，必须是自己吃掉的才算。杜海涛笑了，论食量他怕过谁？你一个瘦子能吃得过我？来人啊，快点把你们最贵的东西都拿一份出来。服务员见贵客上门，微笑着过来道：您好先生，我们这里最贵的组合套餐是10万联邦信用币。好家伙，这也太贵了吧，这一顿可就是自己1年的薪水。夏千雪听得暗自心惊，而萧晨却非常淡定，反正最后是这个富二代买单。杜海涛很随意的道：行，给我来一套。好。服务员又转头对萧晨道：先生您要什么？萧晨很有绅士风度说道：让这位女士先点吧。那杜海涛还以为萧晨怂了，得意洋洋地看着他。夏千雪来到这里表现得很淑女，一手拿着菜谱，随意地翻了几页便道：给我来一份深渊龙鱼和一块半熟的雪原兽，就要这么多吧？怎么不多点几个？萧晨劝道：我胃口小，吃不了太多。萧晨瞄了一眼他高耸之处，确实看起来胃口不大。喂，我说你别一个劲的让他点，你自己的呢？我怕你到时候付不了账。你要是跪下来叫爸爸，我不介意取消这次赌约。一旁的杜海涛完全没有在意夏千雪的感受，只是一个劲的催促萧晨点菜。给我也来一套那个10万套餐吧。萧晨随口道：啊，点这么多，你们吃的了吗？这套餐可是4个人的量。服务员不得不出声劝他们。萧晨反而提醒道：没事，我们知道这里不是自助餐，记得把我们3人的账单都分开算。好的先生。服务员大概已经看出来这里气氛不对，识趣的退下去了。我说你能吃的了这么多，你不会是想吃霸王餐吧？呵呵，你管我是不是吃霸王餐，你别后悔就行。现在别避避，太聒噪了。萧晨懒得理他，转身就开始讨好夏千雪。千雪啊，今天一定要吃好吃饱，不要便宜了这个冤大头。夏千雪再次捂嘴偷笑，看得杜海涛恼怒不已。在萧晨的刻意挑逗下，夏千雪笑得很开心，时不时就会传来他的笑声。而这里唯一尴尬的就是杜海涛，这里看起来就他是多余的。不过好在不久后菜就上来了。您好，第一道来自蓝湾星球深海的实心脑，原汁原味，切开即食。萧晨看着巨大的类似褐色石头一样的东西放在他的面前，接着服务员拿着特制的刀具将它打开，露出了黄黄的不可言状之物。萧晨看着就有些恶心，这东西能吃吗？杜海涛总算找到了难得的开喷机会，道：乡巴佬，不会吃就别吃了，这可是极品美食。说完就拿着一把古老的汤匙舀起来就往自己的嘴里送，嘴边还时不时留下那黄色液体。夏千雪看得连胃口也没有了。萧晨道：你喝慢点，没人跟你抢。你不吃，那这盘的钱就要从套餐里减掉了哦。杜海涛露出难得的笑容道。萧晨可没有被这种食物吓到，他也拿起了汤匙试着尝了一口，还别说，这一尝感觉自己尝出了新大陆。以前他吃的美食也算不少了，但是也不可能将所有星球上的食物都品尝一遍。这次喝到的这个实心脑入口极其滑嫩，就像吃豆腐脑一样，只是特别的不是它的口感，而是味道。这种感觉难以言状，可又非常的美妙，入口的回味又非常的香甜，绝对是他吃过的最独特的食物之一了。既然它不难吃，那很快就被二人收拾了。别看他们吃的轻松，这实心脑里面大概有1斤的量，一个女生的话早已吃饱了。不过二人看起来还是非常的轻松。很快第2道菜又来了。您好，第2道来自库拉多松星球岩穴中的岩马鞭，这功效你们一试便知。夏千雪听得脸红的都渗出血了，而杜海涛听到是这东西，眼睛都开始发光，迫不及待的用叉子将一整根岩马鞭往嘴里塞。味道不错，非常有嚼劲。看着那岩马鞭的汁水从他的嘴边缓缓渗出来，羞得夏千雪低头不敢看了。对于此物，萧晨倒是无所谓，只是他有些担心，万一吃了效果太好，那自己该怎么办？难道要麻烦夏千雪吗？他不怀好意的看了夏千雪一眼，见他也在看着自己，坏笑道：我倒是不需要这个，不过这不是为了赢他吗？也就勉为其难了。说完也将岩马鞭放进了嘴里，从第1道吃到了最后1道。
他们的套餐足足有10道菜，每一道都很有特色，味道各有千秋。再看杜海涛，看他的样子已经有些不行了。第157章草原异样。我说小胖子，你还行不行？不行的话就放弃吧。你要是还想点的话，我奉陪。萧晨说得很轻松，不过杜海涛依然不打算放弃，想让我认输，没这么容易。哦，杜海涛打了一嗝，差点就吐出来了。萧晨赶紧补充道：“你可别吐了呀，吐了就算输。”哼，我才不会吐。服务员，再来一瓶沙蟹血，也给我来一瓶，后面只要是这胖子要的，就给我准备一份。萧晨立马跟上说道，估计这已经是胖子的最后一称了，自己看起来很轻松，其实也没比杜海涛好多少，毕竟肚子里的容量是有限的。你好，你们的沙蟹血到了。杜海涛看着这瓶300毫升的沙蟹血都犯晕。你倒是快喝呀。萧晨怂恿道。呵呵呵，你行你先喝呀。杜海涛现在是能拖就拖，我喝就我喝。萧晨拿起瓶子就开始对着嘴吹，咕咚咕咚，3两下被干光了。我好了，胖子，该你了。萧晨现在肚子里憋得别说有多难受，可是必须得忍着，这已经是他最后的倔强了。杜海涛慢慢拿起瓶子，也想学萧晨这样潇洒的整瓶吹，咕咚咕咚，呲呲呲，才喝到一半的杜海涛竟然喷了。哈哈哈！胖子，你高潮了！没想到吃饭都吃到高潮，我这辈子都没有见过。杜海涛的丑态差点让萧晨笑死，随后转头对夏千雪道：“咱们走吧，我们要谢谢这么胖子呢，这么大方，20万的信用币，眼睛都不眨一下。”夏千雪看着杜海涛的窘态，再次被逗笑了。萧晨拉起夏千雪的纤纤玉手，就朝着门外走去。看得杜海涛咬牙切齿，没办法愿赌服输，他不是输不起，只是今天丢人丢大了，不知道今后怎么面对夏千雪。哎呀，不行了，让我缓一下，吃得太饱，走不动了。一直在坚持的萧晨也撑不住了，刚来到大堂门口，就扶着一把椅子坐下来。你没事吧？夏千雪看着萧晨的坐姿，担心的道。没事，就是吃多了，肚子弯不下去了。看着萧晨如10个月的孕妇，模样甚为搞笑。吃不下就别吃了嘛，干嘛这么拼？萧晨不干了，道：“这不是为我们挣点饭钱吗？我容易吗？你这顿赚的可多了。那是，这可是10万块的信用币。当然了，为了你不被那胖子骚扰，我拼了命也要赢回来。”夏千雪捂嘴偷笑。萧晨坐了一会儿，觉得休息的差不多了，二人便离开了集味馆。杜海涛从楼上望着二人的身影渐渐离去，脸上表情阴沉，也不知道在想些什么。萧晨送别了夏千雪，刚进入到游戏舱中，星际宇航员的资料传过来了。现在不用去管他，晚上不玩游戏就可以一边睡觉一边学习了。回到游戏里，今天倒是没什么事情。刚刚牛尾寨的晋升提示也来了，可惜所有的金币都已经用来还钱了，暂时无力晋升。牛尾寨建马厩只是用来应付寨子晋升用的，将马厩建在山上太不方便养马，所以马厩只能安排在荣光村。他又特地来到荣光村，吩咐管家安排建设马厩。荣光村属于游牧村子，所以来的村民没有一位是农民，他们全都是牧民。这样一来，养马养牛养羊全都不用愁了。他的村里村民大部分变成了牧羊人、牧马人、牧牛人，至于羊和牛，要么去野外抓捕或驯化，要么就去市场上买。而现在荣光村里还没有驯化牛羊的人才，暂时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把张世平他们抓来的野马先驯服了再说，自己可等着用马呢。大人，我们村除了帐篷和马厩，其他还要建什么吗？对于村子的发展方向，管家还是要征询萧晨意见的。不用了，暂时先这样吧，没吃的了就去牛尾寨里拿。是大人。今天下午是萧晨唯一没有任何事情的半天，准备好了还钱的他，正躺在绿油油的大草原上看看风景。还别说，无忧无虑的日子就是舒坦，叼着一根狗尾巴草，看着蚂蚁们忙碌地搬着食物朝自己巢穴里赶。看着看着，就在萧晨快无聊地睡着时，意外的事情发生了。他看到不远处的天空中一片黑乎乎密密麻麻的小点在成群的飞行着，看这架势好像要朝着自己这边来。渐渐的他发现，在他们前方还有一群更小的黑点，好像是被后面那些大黑点追赶过来的。萧晨见这架势不对，这样下去很快自己就会被他们给吞噬了，赶紧起身就往村子里跑去。管家看到萧晨，赶紧将萧晨带进这里唯一的建筑村长行政处。大人，快快进屋。萧晨疑惑地问道，这些是什么东西？这是巨型吸血蝙蝠。管家这么说，萧晨更加疑惑了。巨型吸血蝙蝠？他们怎么会出现在这里？他们是追着食物被引到我们这里的。哦，前面那些是什么东西？草原纹？不对啊，草原上怎么会有蝙蝠？大人，为什么会没有呢？他们应该是这座大山的某处山洞里飞出来的。
管家指了指牛尾寨所处的这座大山。萧晨顺眼望去，这山已经可以说是山脉了，因为实在是太长了，延绵数千公里，根本看不见尽头。而他的牛尾寨正位于大山的其中一段上。萧晨继续问道：“我们的马怎么办？他们都已经被带走了，等以后马厩建好，就不用担心这种事情了。”“哦，我们的马不会被吸干血液吧？”“这我不清楚，是那个叫苏双的驯马师告诉我的，马群是他们在管理。”萧晨一听，原来二人这几天一直在防着巨型吸血蝙蝠，怪不得上次匈奴人过来，他们会第一时间跑掉。看来这里有他们二人在，马群应该完全没问题。没想到这里会突然出现巨型吸血蝙蝠，萧晨还以为草原的威胁就是来自外族，看来还是他了解的太少了。第158章全服财富榜出炉。这一日有惊无险的过去，经过了一夜不知不觉的学习宇航员教程后，终于到了期待已久的日子。他希望游戏公司的政策不会发生改变。时间来到早上8点整，叮咚！亲爱的玩家们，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经过玩家们的强烈要求，本公司联合世界各大银行推出联邦信用币兑换游戏币服务功能。叮咚！亲爱的玩家们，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经过玩家们的强烈要求，本公司联合世界各大银行推出联邦信用币兑换游戏币服务功能。叮咚！从今天开始，每1元联邦信用币可兑换游戏一铜币，其他金银币以此类推。叮咚！从今天开始，每1元联邦信用币可兑换游戏一铜币，其他金银币以此类推。每条信息全都一连播报了10遍，将整个屏幕霸占满了。这样的待遇早已超越了萧晨数个游戏第一的规格，可见官方对此事的重视。不过，任何公司都会将此事作为头等大事来对待，这可是关系到游戏存续多久的关键。他们憋了这么久，不就是为了今天吗？没有金钱的持续书写，任何高端科技都会被埋没。玩家们的疯狂没有让无数的科学家们失望，玩家们希望自己强身健体，希望好玩的游戏。游戏里既然都能一一满足，那谁还能拒绝兑换游戏币的诱惑？而此时玩家们疯狂了。我操！我没要求啊，凭什么说我要求了？天哪！我要破产了，我囤积了太多的金币了。太好了，总算可以结束高额的兑换。现在能够1比1兑换，还不玩飞起来啊？游戏币可算是降了，要不然都没钱买药了。Oh my god！我们打金工作室完蛋了！你们早就该完蛋了，无良的工作室！就在玩家们反应不一的时候，萧晨已经不声不响地开始将自己所有的信用币兑换成金币。他现在行动要迅速，只要他行动够快，过几天又可以赚一波。叮！您兑换了112450金币。叮咚！全服公告：全服有玩家财富超过10万金币，财富榜开启。叮咚！全服公告：全服有玩家财富超过10万金币，财富榜开启。全服播报了3次，财富榜上的人物也列了出来。全服财富榜第1名，财富112450金币，持有人萧晨，文明三国时代。第2名，财富100150金币，持有人财富之手，文明牛仔时代。第3名，财富100094金币，持有人罗斯柴尔德，文明罗马帝国。第4名，财富100063金币，持有人梦幻世界，文明古埃及时代。第5名，财富100055金币，持有人财神爷，文明大唐帝国。第6名，财富100041金币，持有人普鲁都斯附身，文明古希腊时代。第7名，财富100032金币，持有人会比兽之神，文明幕府时代。第8名，财富100011金币，持有人重夺法兰西，文明德意志帝国。第9名，财富100010金币，持有人朴实无华，文明奥匈帝国。第10名，财富100011金币，持有人我本善良，文明印加帝国。这次玩家们再次感叹，排行榜上那些人真是太有钱了。才经过短短的1分钟时间，他们就第一时间兑换了10亿信用币，这人比人可真是气死人。唯一让人不意外的是，萧晨再一次获得榜1大哥的头衔。这下所有人都知道了萧晨为什么一直领先大家的原因，因为他巨有钱。这让很多嫉妒他的人瞬间没有了比较的心。不管他背后的家族势力强大，还是背后的资本强大，绝大多数人都绝了和他比较的心思。系统再次响了，叮！恭喜玩家全服公告1次，获得声望1000点。叮！恭喜您声望累积到了1万点，获得小有名气的头衔。小有名气，在方圆100里内具有很高的知名度，增加对人才的吸引。这个头衔又是实实在在的好处，上次的孔元芳可就是因为荣耀村的名头吸引来的，
不知道接下来会不会因为他的这个头衔再次吸引人才前来投靠。我去，兄弟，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有钱了？什么时候请兄弟我大吃一顿啊？我来你这里天天吃垃圾食品，都瘦了。韩蛋是第一个发来感慨的。哈哈，不过很快就没钱了。告诉你一个不好的消息，哥哥，我刚刚去奢侈了一把，一个10万元的套餐，不过有人替我买单了。什么？有这么好的事情，你居然不叫我？你这个没良心的！别提了，吃得太饱了，现在都想吐呢。我要是牛的话，就反出点给你。滚！记得什么时候请我好好吃一顿。行，哪天没事情就请你去集味馆。你要是不知道那里的话，就先去科普一下。先不聊了，哥哥我先去忙了。集味馆我知道，听说那里……喂，等等！萧晨很无情地关闭了聊天窗口。韩蛋这下胃口被吊起来了，他可是知道集味馆的。他虽然游戏玩得不咋地，但是对荣城里吃喝玩乐的东西早已摸得差不多了，不说完全知道，但是7、8成已经被他摸透了。萧晨，没想到你这么有钱啊，不声不响就上了榜1。萧晨点开了美少女壮士的聊天窗口，可惜这里绝大多数不属于我，很快我的钱包就会瘪了。你这么说是不是怕我让你请客呀？真的，请客能花多少钱啊？只要你来，我就请你。这可是你说的。你在哪里？我现在就跑你那里吃大餐。行啊，川省荣城武侯区玉林路旁来小超市，来的时候告诉我一声。原来你也在荣城啊，这可太好了。原来我们是老乡啊。小老乡，我很快会找你的哦。我不是你的小老乡，我也是刚搬来的。你来的时候找我就好了。再次关闭了聊天窗口，萧晨还在默默等待着一个人，可是对方一直都没有联系他。第159章，还钱，再借钱。就在萧晨刚刚跟两人聊好的时候，迅速从财富榜上消失了。他是被人活生生给挤下来的。现在的财富排行榜变成了一个争夺最激烈的战场，你充钱，我继续充钱，直到充不动为止。只能说世界上的富人太多了，只要有给他们露脸的机会，他们一定一头猛扎进去。而萧晨已经没能力了，他能在财富榜上露一次脸，还是多亏了这些富人们准备不足，要不然也不可能让他拿下第一。等不来夏千雪的信息，他立即坐传送阵来到了洛阳。这是他这个月第3次来这里了，也是花钱最少的一次。能够兑现金币后，让大家做传送阵的费用骤减，也使得各个城镇之间更加的热闹繁华了。原本已经很热闹的洛阳，就在短短的几分钟时间里，玩家一下子增加了1倍。众人不是想要瞻仰一下千年古都巍峨壮丽，就是想要来这里捡便宜。当他迈进当全家当铺时，这里生意依旧不温不火。只要不是万不得已，谁也不会来这里。这个当铺的老板名声太臭，谁来都要被扒一层皮。当时要不是萧晨迫不得已的情况下，才会跟他做交易，好在如今如约来了。喂，老板，贵客进门，快有请。当铺老板热情地将萧晨迎进门来，萧晨还以为对方还记得他，哪知道对方刚把他迎进来就问道：不知道客人想要当点什么呀？脸上那殷勤的嘴脸都快挤成一团了。萧晨看着都觉得恶心，没好气的道：你不认识我了？您是？看来当铺老板是真不认识萧晨了。萧晨如今身上的装备跟当时差别太大，老板难免认不出来。你仔细看看我是谁，我是来还钱的。还钱？当铺老板盯着萧晨看了好一会儿，这才惊奇地说道：原来是你，你难道真的赚到10万金币了？不然呢？没赚到钱我还来这里干什么？可惜了那枚戒指，不过这么多钱足以弥补我的损失了。萧晨听得头都大了，这次不得不还，要是不还的话，他的戒指可就保不住了。毕竟这么多钱也是靠他的借款得来的，而且他还拥有了这么多产业。他很想治治这个无德的商人，不过对方又没有对不起他，暂时没有借口动他，忍着心疼将10万金币交给他，他们的合约算是完结了。嘿嘿嘿，不知道年轻人还有没有打算继续找我借钱啊？看着他那丑恶的嘴脸，萧晨恨不得大嘴巴子抽他。我特么借不起啊，要还10倍。不，这次你只用还1倍就可以了。特么的，有什么钱这么好赚吗？还特么1倍，10万借过来，我要还20万，你干脆去抢好了。小兄弟，你不是在1个月之内赚到了10万金币了吗？再赚10万也不难啊。你特么的去死好了，不难，你给我去赚来试试看。萧晨是一句一口国骂，那当铺掌柜非但不生气，反而心甘情愿地受着。是，小兄弟骂得对，这钱确实不好赚，不过小兄弟可不是寻常人啊，你一定会有办法的。萧晨刚想继续骂，可还真让他想到了一个赚钱的好办法，而且还是大钱。他转念一想到，这钱我倒是可以借，不过利息不能这么高了，按1分的利息算，1年后给你11万2千金币。小兄弟，这利息是不是太低了？低你妹啊！
我特么的都1分的利息了，你还嫌低？再说了，这10万都是我给你的。又是一通国骂，当铺老板依然像孙子一样奉承着萧晨，不敢有丝毫的不满。小兄弟，你消消气，是我的不对，你说怎样就怎样吧。老板知道这么多钱可不是谁都能借得了的，而且利息还真不一定比他的高。不过时间上不一定，如果借2年我就按2年的利息支付，如果借1天就按1天的利息支付，这个条件有问题吗？没问题，没问题。不过我们是不是写一个具体的借款日期啊？写什么具体借款日期？要是我借个10年，你连本金都回来了，反正是按照借款的利息支付，利息只要不欠你的，你一直借给我，有什么问题吗？没问题，没问题。好了，那就这样说定了。这次萧晨完全掌握了主动，他不仅想好了怎么赚钱，也想好了怎么坑他。刚刚已经大致谈妥，至于细节方面，萧晨便随他而去。叮，恭喜你获得10万金币，请按照契约精神每日支付相应的利息还给当铺老板袁武人。刚刚付出去的钱又重新回来了。这次萧晨的打算很简单，就是买。随着兑换系统的开通，大量的金币充斥着游戏市场，这必定会导致游戏里物价上涨。而萧晨要赶在各个商人们反应过来前，先把这波钱给赚了。接着他立即赶去交易中心，迅速打开出售物品界面。粮食10万石，买；木材10万根，买；石料10万块，买；铁矿石10万斤，买。萧晨看到什么就买什么，只要价格在合理的范围之内。而且他购买的区域也是洛阳附近，因为运输费用高，他就不划算了。交易中心里面出售的商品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在减少着。嗖，交易中心上出售的商品不一定第一时间可以拿到，但是这并不妨碍萧晨成为他们的主人。这些物资或许1-2天后可以送到，不过萧晨也不怕没地方放，他有戒指在怕什么？就算不放在戒指里，交易中心也可以暂时寄存。2个时辰后，交易中心出售的原材料彻底被萧晨清空了。他转而来到了玩家广场。来，你们的手中的原材料按市场价，我全收了，有多少要多少。萧晨直接在广场上进行了广播。玩家们听闻哪有心思继续摆摊，毕竟摆摊太耗时间了，他们宁愿去练级多好。第160章坑人开始。大部分人立马将萧晨团围住。来看看我的吧，便宜了。来买我的吧，我的更便宜。玩家们的热情让萧晨很头疼，他只好高喊道：别这么乱糟糟的，我忙不过来。你们排好队，我一个个收。你们放心，只要是市场价，我全都收了。话音刚落，玩家们眨眼间就排得整整齐齐，看得萧晨为之炸舌。你们全都将单价跟总价显示出来，我没时间去一一核算，也没跟你们讨价还价的时间，要是价格不合适，直接拒收。萧晨用了最简单的方法，如此就能够用最快的速度来收，大家还都轻松。有了这样的办法后，队伍移动得很快，萧晨只需要看单价合适，直接全收，不合适就让他们离开。随着玩家们一个个的离开，他的金币也一点点的减少。而这一买就是3天，这3天里，萧晨什么事情也没做，就是在交易中心和买家广场上来回晃荡，见东西就收。当然了，他只收原材料，因为其他物品他可收不起，毕竟才11万金币，看起来很多，但是也不可能将洛阳市面上的货物一网打尽，只能说他已经收购了大部分的原材料。而他的钱经过3天的狂买，如今所剩不多了。这样的大肆收购也不是没有副作用的，原本的物价经过萧晨的恶意收购后开始飞涨，短短的3天时间，洛阳的物价就被炒高了3倍。萧晨的钱肯定不全都是原价收购的，还有一些是2倍甚至是3倍的价格收上来的。他见自己收购的差不多了，自己只要不再收购，最少1个月内价格是不会继续涨下去了。最重要的是，再炒下去的潜力不够了，可能连他都要被套牢。而他的钱已经不多了，而且每天还要还利息。这个时候，他的下一步计划来了。萧晨再次来到当铺老板袁武人这里，笑嘻嘻的道：老板，别来无恙啊。袁武人跟萧晨打着哈哈道：哈，是小兄弟啊，怎么了？你不去赚钱，怎么来我这里了？萧晨无奈道：我这不是钱不够了吗？想要跟你再借点钱，好去继续囤积货物。袁武人很是惊讶道：啊，囤积货物？原来洛阳这几天物价飞涨是你搞的？对于萧晨说的事情，作为经商多年的他一点就透。是啊，我想再借点钱继续囤积，这样价格就会更高了。啊，你现在手里有多少货呀？萧晨故作轻松道：你那里借来的钱全都投进去了。这么多啊？那可不，投的多赚的就多。怎么了老板？你难道也想来分一杯羹？不，你都参与了，我哪里敢抢你的生意啊？萧晨看袁武人嘴上这么说，
但是心里肯定难受的要死，于是便道：“老板，你看看现在全洛阳的货都在我的手里，而且现在物价还这么涨，你有没有打算盘下我的货？”元武人惊讶地看着萧晨道：“你不想继续赚下去了？我不是说了吗？我没钱了，现在可以抽身了。”元武人心动了，问道：“你的货值多少钱？现在的物价大概值30-40万吧？”“什么？这么多？我吃不下呀。”当铺老板摇头道。萧晨笑道：“老板，你怎么不开窍啊？你难道不能去找人借钱吗？京城有钱人这么多，随便借点不是有了吗？只要你拿下这么多物资后再一抬价，那你不是瞬间就能翻倍的赚啊？”当铺老板听到萧晨的话后不住的点头道：“你说的很有道理，不过你怎么自己不这样操作？”萧晨摇头道：“我在京城除了能在你这里借到钱，其他人我没门路啊。再说了，别人凭什么借给我这么多钱？另外，我跟你不同，我怕我继续做下去，别人会搓我脊梁骨。可你不同啊，你有没有良心？不会管别人的死活。小兄弟，你这是怎么说话呢？我怎么不管别人死活了？”元武人虽然嘴上不承认，但是心里却很诚实，继续说道：“行，那我决定买下你手上的这批货。”“没问题，你要是买的话，请一次性付清吧。之前我还借了你10万金币，就在里面抵扣吧，剩下来还剩30万的金币，什么时候打给我？”“不对啊，刚刚还说30-40万，怎么一下子变成了40万了？”“不行，你要最便宜的价格给我。”萧晨笑道：“老板，现在的行情可是一天一个价，今天他们值30万，明天可能就变成40万了，我不知道你什么时候付款，我这个价格不好定死啊。物价是变动的，我的货物自然也就是活的。不行，你不能再涨了，就按今天的价格算，我现在立马跟你签订合同。”萧晨为难道：“可是钱，你什么时候到账呢？我总不可能无止境的等下去吧？滞纳金多少？违约金多少可都要说清楚的。滞纳金就按1分的利息算，违约金10万金币怎么样？”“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我怎么会不给你面子呢？”萧晨的豪爽让元武人感觉有些怪怪的，但是又想不到有什么不妥。二人立即拟了一份合约，双方没有意见后签字生效。萧晨是不会在货物的数量上做手脚的，也做不了手脚，合约可是写得明明白白的。他要将收购的东西原原本本的交给元武人，元武人则支付30万金币给他。如果这一笔交易达成，除却本金后，他可以赚到10万金币，妥妥的无本生意。萧晨之所以跟他签订这份合同，是因为他不屑搞这种小动作，他要堂堂正正的打败对方。就在元武人离开去借钱的时候，萧晨也离开了。他这次是去捉线，而目的就是采购原材料。要知道，他的游戏群大本营暂时还在这里，收购会相对顺利一些。原本他还想找美少女壮士收购，只是联系他后显示不在线。第161章坑人继续。身处捉线的萧晨先去市场上考察了一番物价，此时这里的物价也是连连上涨，可远没有洛阳涨得这么厉害，现在顶多也就涨了30%左右。等他在捉线交易中心里收购好后，开始直接在群里喊话：“兄弟们，大采购来了！任何原材料全都按照市场价收购，我就在玩家广场，1万金币收购完就收摊。”听到群主这么说，群员们倒是很积极，纷纷响应：“群主，我有，虽然不多。群主，我也有，我还想再等一段时间再出售的。谁叫您是我们的群主呢？群主有命我必送达，虽然我还在做任务。”萧晨见这样不行，搞得自己欠他们人情似的，赶紧补充道：“大家不必勉强，你们想卖就卖，想留就留，不用给我面子。我在广场里同样在收购，你们方便就过来，不方便就别来了。”萧晨刚刚在交易中心收购了一圈，发现这里物资不是很多，勉强将他手头上的1万多金币买掉了一半，可见这里物资体量比洛阳小多了。在等待群里群友的同时，萧晨也没闲着，继续在广场上喊话，照样让他排成队开始交易。这里的玩家跟洛阳没得比，人数少了太多了。等到所有人交易好，萧晨身上还剩下4000余金币。好在这时候群友们来了：“老大，总算见到你的尊容了，没想到游戏第一人这么帅。老大，我爱你。妈，老大，这是我的房卡，来县城的悦来客栈，这是我长期包下了一间，我们可以深入的交流一下。”萧晨看着群友们的热情，反倒是害羞起来了，尤其是女群友的热情，简直要把萧晨当场给正反了。无奈道：“好了，不开玩笑了，正事要紧，我马上就要走了，咱们还是赶紧排队交易吧。”“好的，老大。”“好的，老大。”好在大家比较听话，很快便排起了长龙。还别说，群里的群友还真多，为了见萧晨一面，队伍在广场上都不知道弯了几道弯。他们身上的物资虽然没有在广场里交易的玩家多，但是胜在人数多，简直太多了，乌泱乌泱的。萧晨看这样下去，
没个1天都没办法收好，便赶紧叫停道：“这样不行啊，人数太多了，需要的时间太久，这样下去1天搞不定。我把钱都分布在每个摊点上，你们自行交易好了。这就是没有驻地的坏处，要不然大家只要把物资往驻地仓库里一放就可以拿钱了。”萧晨现在的做法也是没有办法中的办法，这时间要是耗太久，计划可就要泡汤了。他一连将金币放在几十个摊位上，方便大家来交易。这样一来，速度大为加快，不用2个时辰就结束了交易。而他这次的绝大部分的钱也都交易了出去，剩下来的只有数不清的材料在戒指中。等他来到洛阳的时候，已经是大半夜了。此时洛阳的物价又提高了1倍 ，NPC 们已经睡觉了，只有玩家们还在线。萧晨于是在洛阳的公告频道里发话了：“兄弟们，我是萧晨，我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洛阳附近的县镇物价很便宜，你们快点行动起来，将物资全都拿到这里来卖。”我去，我怎么没想到呢？第一人果然厉害，这是真的。我朋友在豫州，他那里物价比我们这里便宜多了，这可是一条发财的捷径啊！谢谢大佬指点。这一条信息一发，整个洛阳城就热闹了，稍微有些资源的玩家无一不是闻风而动。原本他们就想着是不是去周边收集物资，可惜近一些的地方全都被萧晨从交易中心里买光了。而有些反应迅速的玩家昨天就已经行动起来了，只是他们的资金有限，买不了多少东西。这次萧晨把这层窗户纸捅破了，让大多数玩家都知道了这件事情。萧晨再次赢得了玩家们的好感。他之所以不把这条信息发给群里，是不知道接下来的物价走势会怎么发展。赚了钱倒没事，万一让群里的群友们亏钱了，那对他的群非常的不利。对于玩家来说，反应快的一定可以赚到钱，但是那些慢半拍的人永远只是接盘侠。现在洛阳最繁忙的地方就是传送阵了，玩家们疯狂地传送到周边城镇。有了玩家们的群体行动，那这次元武人恐怕在劫难逃了。他静静地等待着第2天的到来。这次萧晨依然还在学习着，等待到闹钟准时的响起后，萧晨再次出门。这次他的目的地依然还是当全家当铺。哈哈，袁老板，恭喜发财啊！洛阳的物价又涨了，1天的时间可是又赚了10万金币啊！哈哈哈哈，同喜同喜啊！元武人昨天不知道从哪里借到了钱，在大肆的收购原材料，他就没打算让洛阳的物价稳定下来。我不行啊，没有袁老板你厉害啊！不过我又搞了点材料，不知道你收还是不收啊？还有，你手里的货有多少？元武人好奇地问道。也不多，总价也就4万多金币的货，跟你手头上的比起来，简直毛毛雨。你要的话就全转给你了，不要的话我就放市场上卖了，不过我会放价卖的。萧晨这是在威胁对方，要是他不收，那就别怪他了。元武人哪里听不出萧晨的意思，他很干脆地说道：“没问题，这批货全部吃下，现金交易。”萧晨咧嘴笑道：“哈哈哈哈，袁老板爽快。”元武人今天还在做着物价继续大涨的美梦呢，他不可能让物资大规模流进洛阳市场里，只要有，他必须要节流。不过元武人担忧地问道：“不知道你还会不会再去收购原材料？”萧晨拍了拍对方的肩膀道：“不了，现在的价格太高了，我不看好接下去的行情。”元武人一愣，这是什么意思？难道他觉得自己会亏？不过又立即将这个坏念头甩出脑外，坚定自己的看法，只要自己手中的物资不抛掉，那洛阳城里的物资就别想降价。叮，您收到42120枚金币，交易完成。第162章落下帷幕。萧晨美滋滋地收下了金币，他已经打出了最后的一张底牌，接下去就轮到玩家们表演了。此时玩家们都已经从外地回来，开始行动了。袁老板，你如今已经赚钱了，是不是将我那些物品交割了？给我20万金币，我们的交易就完成了。这时元武人为难的道：“小兄弟，你再等一下，我现在的钱全都压在货里了，你放心，迟1天就会有1天的滞纳金，不会少了你的。”既然对方这么说，萧晨也无所谓，现在的货可实际上都还在自己的手里。另外，违约金10万金币就是萧晨自己借的那笔钱，要是他违约了，那他借的10万金币就不用还了。另外，这些价值30万金币的物资也都是自己的了。东家，不好了！东家，不好了！什么是慌慌张张的？外面很多新人类在低价出手原材料，现在市场价已经从4倍降为原先的3倍了。不是让你们去收吗？统统收了。东家，他们物资太多，我们的钱不够了。洛阳的物资不是被我们买的差不多了吗？怎么还有这么多的货？那些嗅到商机的商人在其他地方调货过来，然后卖给我们，我们亏大了。什么？元武人一屁股坐在了地上，这次他知道全完了，自己这一辈子积累的钱要全栽进去了。他的钱不仅有自己的本钱，还有从其他人那里借的。此时的洛阳城里的物价正在飞速的下降着，玩家们买到的价格形形色色，但是全都比洛阳的低。他们现在正在疯狂的出手，
没人敢将物资囤着。哎呀，袁老板，你看我们这个交易怎么办？萧晨开始落井下石，不过在袁武人看来，这是他唯一的救命稻草。他爬过来抓住萧晨的裤腿道：小兄弟，能不能先将货物给我？不好意思啊，你没给钱之前，我是不可能给你货的。你要是没办法完成这笔交易，那可就是你违约喽。那样的话，你那10万金币我可就不用还了。噗！袁武人听到这话，立即吐血3声，好在手下赶紧给他服用了丹药。等袁武人清醒过来，他大喊道：快去将我们的货物全部抛空！可惜他手中的货物太多，他要是不大出血，恐怕没人吃得下。而他这一出手，洛阳市场立即出现了恐慌性抛售。很快他的手下又跑过来了：东家不好了，现在已经跌到只有原先市场价的2倍了。什么？跌得这么快？继续，我们继续抛售。没多久，手下又来了：东家，我们的货还没出多少，现在已经跟原先的市场价持平了。噗！袁武人又一次大吐血。东家，你可别有事啊！再次服下一颗丹药，袁武人勉强支撑住，说出了最后3个字：继续抛。这是他今天最后一句话。此时的他已经陷入了昏迷。第二天，袁武人刚醒来，他的手下又来汇报了：东家，不好了，现在连原先的市场价都保不住了。这次袁武人没有再次吐血，他脸色惨白，依旧说了一句：加大力度抛，价格比别人低1半，直接抛完。他再也亏不起了，再不抛售掉，真的1分钱都拿不回来了。此时的袁武人已完全乱了方寸。等等，快去找那位小兄弟过来，我要将手里的货物全都卖给他。袁武人总算想到了萧晨，而萧晨还没有离京，他就在洛阳的交易中心时刻盯着价格变化。看到价格已经跌到了他刚开始收购的价格了，心中大为高兴。这下那袁武人已经彻底翻不了身了。正在他得意时，有人找到了他：小兄弟，我们东家有请。请我何事？萧晨实在想不通，对方现在还找他干嘛？我们东家想要跟你商量他手头上那些原材料的事情。哦，那走吧。原来还是那些材料的事，萧晨没有拒绝，跟着对方走了，再次来到了当权家当铺里。袁老板，我说你找我什么事啊？难道你有钱跟我做交易了？对方只是苦笑道：我哪还有什么钱啊，我现在只想套现离开。什么意思啊？你手中的物品还没出完吗？哪有这么容易啊，还有一大半的货没出掉，这次想要让你帮我把货全都盘下来，不知道可不可以？萧晨又不是二傻子，立即道：袁老板，你不会以为我是傻子吧？我现在怎么可能会去买你手中的货？再说了，我可没有那么多钱买你手上的货。对方没有放弃，继续解释道：你误会了，我现在折价给你，按原市场价的半价给你，你要的话全都给你吃进去。萧晨听他这么一说，开始心动了，不过他继续问道：我们刚开始的那笔交易呢？我已经无力支付了，那笔交易只能算我违约了。你欠我的那些钱就不用还了，算我的违约金吧。现在我们两清了。这话萧晨听着很舒服，笑道：那行吧，看在袁老板这么通情达理的份上，这次我就帮帮你。不过我可说好了，我身上只有昨天卖给你的42000金币，多1分我也没有。差不多了，够了，折价给你也差不多是这个价格。那行吧。二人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再次交易了一次。交易完后，袁武人瘫坐在了地上，他总算可以松一口气了。市场上这几天的拨云诡谲，让他的心情如同坐了过山车一般，从身价暴涨到现在击穿裤裆，他就像做了一场噩梦，现在却到了梦醒时分。几十年的努力，到底还是一场空。走吧，把这里的全都卖了，勉强可以还掉债务，回老家养老去吧。萧晨看着他落寞的样子，不免也生出了一些恻隐之心，不过很快他就收起来了，这种人不值得同情。他代表被他伤害过的人，让他也尝到了被人算计的滋味。第163章李默到来。这次萧晨算是大赚了一笔，他以空手套白狼的方式，平白无故的得到了这么多的原材料，而他花费的仅仅只是几天的功夫，不仅把那10万金币都赚回来了，还多出了将近20万的原材料。萧晨正在心算这次的收获，他现在手中如果按照原市场价，那得值18万，如果物价重新涨起来，那就更多了。至于能涨到多少，那就要看他的定力了。想要让价格涨起来很简单，去库存，让大家去把这些天来各地集中到洛阳的原材料重新卖去其他地方就行了。洛阳的公共频道上再次出现了他的喊话：我是萧晨，相信大家有些人在这波行动中大赚了，也有些人亏了，你们难道还一心要在洛阳死磕吗？难道就不能把洛阳的货拿到其他地方卖吗？靠，大佬怎么不早说啊，这些天我亏死了，我是2头在亏，涨价的时候亏一次，
跌的时候又亏一次。楼上的傻逼不适合做生意，多谢大佬提醒。我去，还好我一直还没有行动。萧晨再次让玩家们行动起来，而这一次，那些还在低价出售的原材料瞬间全都没有了。不是玩家们笨，而是很多人懒得动，再加上他们信息闭塞，习惯性的一条道走到黑。而那些机灵一些的玩家根本不会让自己的货物囤积在自己手中，他们早就出完货了。只不过这次萧晨纹丝未动，又不缺钱，他只需要等着物价慢慢涨起来。洛阳可是政治军事经济中心，这里永远都会是物价最高的地方。这次只是临时性的市场应激反应，等过段时间恢复正常了就好了。不过需要多久恢复，那萧晨不清楚，他也不会每天待在这里，等过段时间缺钱了再来洛阳换点钱就是了。滴滴滴，谁来的信息？美少女壮士。见是一天没联系上的李默找他了，萧晨便点开了聊天框。萧晨，我来了。我知道你来了呀。不是啊，我是说我马上就到你那了。啥？这么快？我可一点准备都没有啊。哪里快？人家都为你准备了一天呢。说你是不是金屋藏娇了？我金屋藏娇倒是没有，藏个胖子倒是真的。好了，别说了，你就让你那个朋友大大方方的出来见我，我不会怎么样的。很明显，李默的反应有些过激，女人就是这样，有时候会莫名其妙的胡思乱想。而萧晨却有和他不一样的想法，他已经开始打算撮合胖子和李默二人了。好，听到萧晨干脆的回答，李默差点将银牙都咬碎了，随手就郁闷的将聊天窗口关了。哼，李默口中故作大方，心中却是郁闷的不行。在吗？夏千雪。萧晨立即联系了夏千雪，他在上次约会结束后已把自己的联系名片发给了萧晨。在啊，萧晨有什么事吗？没什么事，我想请你再去吉味馆吃大餐。你这次难道还有免费的午餐吗？哪有这么多的好事啊？今天有几个朋友在，想请你们一起去吃，这有些不好吧？夏千雪有些不好意思，想着拒绝他的好意。没事的，都是我最好的朋友，你就来吧。都是男的，我去不好吧？夏千雪还是不想去。不是，是一男一女，我想你们应该能聊得来的。女的？夏千雪一想到有女的，立马道：既然有女的，我就去看看吧。可能是夏千雪有了危机意识，她的潜意识里可能还不想萧晨跟其他女人好上，虽然她现在还没喜欢上对方，最多只是一些好感。好，那去接你，还是我们在吉味馆会合？我自己去吧，不用来接我。叫来了夏千雪后，随手兑换了上百枚金币放在自己的卡上，这已经是他能换出来的所有金币了，立马跳出游戏舱去找胖子下线。萧晨和胖子刚开门，强烈的阳光直刺双眼，一时不能适应外面的光线。而不远处的美女正坐在飞车上在招手了。萧晨好不容易看清楚李默，对着韩淡道：胖子，这妹子怎么样？绝对的极品，你如果想追的话，今天可是好机会。韩淡也已经看清楚李默的模样，当即变成了一副猪哥样，吞咽着口水道：太美了，我喜欢，尤其这身材绝对是极品，还是兄弟够意思，这样的美女都想着哥们。萧晨有些疑惑道：你的品味什么时候变正常了？滚，我一直都很正常的好不好？李默急不可耐地跑到面前，萧晨道：这就是你口中的金屋藏娇啊？哈哈，我可没说，都是你自己说的。萧晨可不管他会不会误会。咦，没想到你还有这样的爱好。李默口中虽然嫌弃，心里却是乐开了花。韩淡这个人自来熟，直接上前插嘴道：别这么说，我们两个是清白的，我们都是洁身自好的男孩子。李默被韩淡突兀的话语说得有些尴尬，没有答话。虽然他喜欢跟萧晨聊天，可不代表他就喜欢跟其他男人聊天。韩淡见对方没回答，并没有觉得不好意思，继续说道：我叫韩淡，很高兴认识你，美女。说完伸出了自己的爪子。此时李默倒是很有礼貌，对他说了两个字：你好，然后就没有然后了。这让他伸出了的手被无情地冷落在了空气中。李默反而转头问萧晨道：走吧，我们上车吧。这次你打算请我去哪里吃？吉味馆吧。你也知道那里啊？那行，我们走吧，坐我的车去吧。一路上李默对萧晨极为热情，那韩淡始终想要插上话，可始终没有得到美女的回应，这让他有些气馁。毕竟好歹他作为富二代，还从来没有这样被别人轻视过。不过他见美女开的飞车价格不菲，他也就释然了。对方很显然家境不会比自己差，所以美女不会因为钱而喜欢上自己。第164章，包厢内的硝烟。可以说萧晨这个伪媒婆在路上起不到丝毫的牵线作用。三人到了吉味馆时，夏千雪也已经到了，看到萧晨的目光正紧紧盯着不远处的美女，李默立即露出了防备的神情。夏千雪，你这么早就到了呀？来来来，
我给你介绍一下我朋友，这位是我的好哥们，韩旦。你不用理他，我来给你介绍另外一位，是我游戏里的好友李牧。兄弟有你的啊，我以为身边这位就很极品了，没想到这个更极品啊。胖子悄悄地跟萧晨耳语着，萧晨又对着李牧说道，这位也是游戏中认识的朋友，你们认识一下吧。李牧没有说什么，来到夏千雪身边便闲聊了起来，跟对待胖子的方式完全不一样。等到四人来到包厢内落座时，有趣的一幕发生了。萧晨跟夏千雪坐在了一起，原本他是想让李牧跟胖子坐一起的，没想到李牧直接坐在了萧晨的另外一边。还好这张沙发比较宽敞，要不然三人就要尴尬了。而胖子则是孤单的坐在了他们的对面，他倒是没有多想，对方跟自己不熟，对自己爱答不理的也正常，有些女人就是这样的慢热。来，两位女士先点餐吧。李牧可能是这里的常客，而萧晨这次也主要是为了请他，他也不客气，直接道，先来一份铜沙炒铜石。众人都听懵了，沙子和石头怎么也能当做一盘菜了？这钱也太好赚了吧！服务员看见其他几位迷惑的表情，便主动开始介绍起来。这位小姐姐非常的会点菜，这可不是普通的菜，它是由奥克隆多星特有的铜虾的虾子和它的卫星上一种名叫铜石的石头一起爆炒。原本铜虾的虾子就非常的美味，而这铜石却有一种神奇的功效，它能让铜虾的虾子赋予一种独有的美味，两者搭配绝对是完美的存在。而这道菜还寓意着情侣之间可以产生某种化学反应，是情侣必点的一道菜。听服务员介绍完，韩旦立马急拍马屁道，看来李小姐是这里的常客，真会点菜。而李牧连看都没看胖子一眼，看向萧晨道，这可是我特地为你点的，这是我最喜欢的一道菜了。说完笑着看向夏千雪，好像是在示威似的。夏千雪和萧晨虽然不是情侣，和萧晨也没有爱恋情节，但是看到对方这么十足的挑衅，他也拿起了菜谱随意点了一道。我要这个。你确定要这个吗？服务员再次确定道，是啊，我就要这个爆加蛋。萧晨一听这个名字就觉得这菜了不起，能取这个菜名的一定不是普通人，尤其是这个家字充分体现了此人的文学功底，非同小可。服务员询问道，这可一份就只有一个，要不来一份吧？好的，每人一份。韩旦这时开口道，不，给我上2份。萧晨顿时冷汗直流，果然是有特殊爱好的男人。我要这个干锅虾钳。我要这个。自此二人的火药味越来越重，二人你一言我一语，毫不示弱地点着菜。服务员刚开始还没觉得有什么，可后来就觉得不对劲了，这两人再点下去，他们吃到明天也吃不完。赶紧出声劝阻道，二位，我看差不多了吧，这里菜太多了，吃不完就浪费了。至此二女才稍微恢复了一点点理智，停止了点菜。二女刚才神色很正常，而且表现得极为轻松，这让两个男人都没有看出来女人之间的战争。而二女的内斗才刚刚开始。沙炒铜石刚端上来，李牧立马拿起桌上的汤匙，将铜虾的虾子从铜石上刮下来，放到萧晨的碗里。为什么不是放嘴里？那是因为他们的关系还没到这一步。而那爆加蛋端上来了也一样，夏千雪立马道，我的这份给你吃，我就不吃了。萧晨莫名其妙地享受着二女的殷勤，他两只手都不知道怎么安放了，只好说道，好的，谢谢。好的，谢谢。你们只管吃，我有手自己会夹的。夏千雪却说道，不用，今天是你请客，就由我来伺候你好了。李默不干了，道，是啊，这一顿想必会让你大出血的，为了不让你不至于吐血，我们还是为你服务吧。只有胖子一个人孤零零的独自夹着菜。果然这一幕在接下来的上菜过程中不断的重演。萧晨感受到的不是幸福，而是苦不堪言，因为他真的吃不下了。看着眼前满满的食物发愁，他发誓他已经尽力在吃了，可吃的永远没有二女夹的快。两位美女，你们能不能放过我？你们只管自己吃好吗？我真的无福消受。这时的萧晨就算再白痴，也看出来二女的醋意了。他觉得自己不是享福，而是二人的受气包。胖子也算是看出来了，这是二女争夺一夫啊。原本还想着自己能够找一位美女脱单呢，没想到自己完完全全是三人的电灯泡，自己完全是多余的存在。他没办法，只能化悲愤为食欲，埋头吃着美食。哎呀，没发现你眼前都这么多食物了，我还吃呢。算了，那就不再夹给你了。是啊，我也没吃呢，都光顾着给你夹菜了。二女见自己做的确实太显眼了，便停下了战斗。说来也好笑，这是他们第一次见面就开始争风吃醋。萧晨还没有和任何人确立情侣关系，甚至连表白还都没有。萧晨对于二人的表现有些摸不着头脑，他从始至终都很冷静，并没有热血上头，所以他不相信两个女人真的都喜欢上自己，毕竟他们两人和自己的接触时间都不长。
至于二女为什么会这样，可能是因为他们把自己当做了某个心仪的物品，较劲争抢而已。想通了这里，萧晨便心如止水。不过他也知道夏千雪肯定对他不反感，自己要是去追，肯定8、9不离10能够追到。可李沫嘛，自己真的没打算跟他好上。第165章卖官鬻爵。萧晨几乎是被二女架着来到前台付款的。先生这次一共消费了30万联邦信用币。萧晨暗自咂舌，这特么比上次那个什么涛消费的还多，可见这二女真是够狠的。他只能感叹，这年头千万不要激起女人的消费欲，那样只会让自己的钱包空虚。好在他现在不缺钱，轻松付掉了这次费用。萧晨见二女还没打算消停，便问道：接下去我们去干什么呀？去逛街，去看电影。二女几乎同时脱口而出。这……萧晨几乎已经可以想象出逛街会发生什么事情，那就是疯狂的买。他剩下这点钱都不知道够不够。弱弱的道：要不去看电影吧。哼，李沫不高兴了，提出来逛街的就是他。不过他倒是没有真的生气，做样子罢了。随即便道：看电影就看电影。一旁的韩淡已经看不下去了。兄弟啊，你哪里是给我介绍女朋友的？你这是在向我炫耀啊？算了，我也算是看明白了，这两人都是冲着你来的。那我就先回去了，你们慢慢玩吧。韩淡把这个玩字咬词极重，萧晨只能抱歉道：我真不知道是这样的结果。兄弟明白，你好自为之吧。胖子潇洒的转身离去。他确实被刺激到了，自己这个兄弟女人缘也太好了，而自己却不知不觉做了小三，真的是人比人气死人。五帝光影虚幻现实电影院，观影大厅里座无虚席，全是一对对情侣相拥而坐。虽然观影大厅很大，但是每个座位都相当于一个情侣包厢，5面隔挡，只有正前方用来看电影。位置上的情侣们做任何事情，其他人都看不见，也没人会来打扰他们。而他们3人就挤在原本给2人坐都不是很宽敞的座位上。萧晨依然坐中间，二女则是坐在他两边。李沫很主动地靠向萧晨，而夏千雪却非常的害羞，将自己挤在一边。萧晨这时哪里还有什么心思看电影，1个月没有接触到女人了，而现在有2位极品美女挨着他坐着，这让他怎么看电影？二弟张飞已经须发怒张，哎呀，好挤啊，我的手都没地方放了。萧晨故意这样说，还不是为了找一个接近美女的机会。心猿意马的他将无处安放的手搭在了美女的腰上，这时候他没得选，只能一起了。2人不发一言，只是装作专心看电影的样子，但是同时脸上却已经被红霞爬满，看样子2人羞臊的不行了。看来这一场电影注定3人都没办法观看了。等到电影散场，萧晨都没有进一步的举动。哎呀，今天的电影真好看，哪天我们再来看吧。萧晨为了缓解一下午的尴尬，伸着懒腰说着。美死你呢，想得美。二女又是同时说道。不是就一连看了几场电影吗？我还没看够呢。3人从中午一直看到下午散场，他的手都放麻了，也没动一下。夏千雪美女经过了一个下午的尴尬，此时也已经放开了，这表示对萧晨的接受程度又更进了一步。我回家了。我也回家了。二女突然的告辞让萧晨有些措手不及，还想跟他们一起共进晚餐，没想到2人不知道怎么了，这让他心里又一下子变得空落落的。百无聊赖的萧晨又重新上了游戏，他又从洛阳返回到了枫叶镇。当他要出镇时，周牧拦住了他。主公，你怎么在这里？不是在牛尾寨吗？主公，是朝廷的任命来了，我才回来的。任命？什么任命？上次我们守住了枫叶镇，廖镇长，我还有你全都被嘉奖了。哦，还真的被朝廷知道了呀。萧晨没想到廖昌真的为他上报了功劳，看来此人真的可以结交。是啊，一位宦官已经带着朝廷的嘉奖文书过来了。哦，不错，我们都被任命了什么？我被提拔到枫叶镇镇长，他身为县令，不过在哪里任职没说。主公被任命为枫叶镇镇尉。啊，这倒是不错，这可是大好事啊。萧晨为此很是高兴。可是主公，对方还没走呢。没走？为什么？要钱？钱？这下萧晨明白了，这就是典型的卖官鬻爵。太监们会抓住一切机会进行官职买卖，就算立功了也不例外。那宦官人呢？还在我们衙门里呢。哦，他说要多少钱？这是萧晨关心的事情，要是想要多了，他暂时还买不起。大人，县令按大小分300万铜币到500万铜币不等，而镇长只需要50万铜，而您的镇位就更少了，只需要10万铜币。萧晨一听自己的这个镇位倒是不多，可以随时拿出来，周牧如今已是自己人了，他理应要为他买下。走，我们去衙门会会这个宦官。萧晨随着周牧来到枫叶镇衙门，
一位面容清秀的小太监正翘着二郎腿，悠哉悠哉地喝着茶水。此时廖昌见萧晨前来，便上前相迎道：“萧晨兄弟，你可来了，等得你好辛苦啊！”哈哈，还请镇长大人见谅，我来到枫叶镇才知道这件事情，这不立马赶来了。无妨无妨，这位是皇内侍，奉陛下之命来封赏我们的。镇长大人，这可是好事啊，你怎么还愁眉苦脸的？价格太高，我吃不消啊。县令这个价位确实不是一般人能够拿得出来的。萧晨还在考虑要不要帮对方买下，要是买下的话，就要去卖点物资了。你有多少钱？我这些年才攒了100金币，离那个数量还远着呢。大人，这可是难得的机会啊，无论如何也要抓住。廖昌点头赞同，确实这是一次机会。要知道，纯粹靠钱砸出来的官，不要也罢。这种官毫无任何政绩的官员，他是非常不屑的，就算买到了，也会被其他官员排斥。而这一次，他确实靠着实实在在的军功得到的。第166章，迟来的奖励，镇卫。皇内侍大人，我怎么听说有功之臣是可以半价的，而这次我们却什么优惠也没得到？难道？确实是这样的，刚才我难道没有说吗？这个小黄门转头看向廖昌问道：“皇内侍，你刚才没有说，就跟我们说了价格，还好是萧晨提醒了一下，要不然这钱铁定是要被他吞走一半。那我重新跟你们说一下价格吧。从县长到县令，价格为150万铜币到250万铜币不等，而镇长只需要25万铜，镇卫5万铜币。现在都清楚了吧？清楚了就缴费吧。”小黄门摊开了手就要拿钱，萧晨倒是看得很开，这个钱必须要给，给了之后，那自己立即就成了这枫叶镇的主人了。花费30万得到一个镇，要谁不开心的要疯啊！当然了，如今大汉还在，一个镇长、镇卫只能说是高级打工仔。枫叶镇的归属跟萧晨八竿子打不着，不过以后呢？只要萧晨一直保持他的实力，几年后这枫叶镇还不是他的。行，萧晨又重新兑换了30金币，交给这位小黄门。皇内侍大人，您拿好了，这是交换镇长和镇卫的钱。萧晨又看了看廖昌道：“大人，你打算要换县长还是县令？我现在是哪个也换不了啊。你的缺口在50万到150万之间，我倒是可以为你想想办法。你只要再等上半个月，我就有办法让你得到县长这个职位。”就在二人谈话间，系统声响了，叮！恭喜您的手下周牧成为枫叶镇镇长。叮！恭喜您成为枫叶镇镇卫。钱交了，职位也到了，这效率可很不低。您的统帅加10，差点就忘记他的猎斩霸刀兵了。目前统帅值达到21了，可以带4位专属士兵。以前统帅值低，他感觉自己都没有必要带他们，如今已经增加到了4人，那也是时候去选人了。不过这边的事情还没结束，还是这位大人爽快。我说廖大人，你考虑好了吗？我不是说了吗？我钱不够，那我也帮不了你。你要是没钱，那这次半价的机会可就这么错过了。萧晨赶紧道：“皇内侍大人，别着急啊，我可以想想办法，但是得给我一点时间。”萧晨之所以帮廖昌，一是因为对方也帮过自己，二是为了将来跟一位县令打好关系，那可比什么都重要。行，你先交一部分钱，张大人会把你的职位留着的，不过记得在1个月内交齐哦。这是100金币，请皇内侍收好。我想做阳都县的县令。好，那正好，我们运作这个职位也需要时间，那你就等我们消息吧。叮！请在30天内帮廖昌得到阳都县县令，成功后有一定几率得到他的头效。果然任何任务都不能错过。廖昌很明显没有伺候好这个小黄门，他的嘴远没有萧晨的甜，对这个小黄门有些爱答不理的，自然也就没有问出什么事情来。萧晨一来很快就解决了此事，但钱依旧要给。不过他也想好了，要是那东西太监不喜欢的话，那就直接给钱吧。看小黄门走远，廖昌很气愤的道：“这些狗东西，让陛下卖官鬻爵，简直有辱皇室尊严。”呸！县令大人，消消气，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如今风气就这样，我们也改变不了。唉，萧晨兄弟，我还不是县令呢。大人谦虚什么？你很快就是了。这次说起来，可又要谢谢你了。不知道你想怎么帮我？先暂时保密，要是不行，大不了我把钱补上。唉，大恩不言谢，你的恩情我记住了。廖昌给了萧晨郑重的抱拳礼。好的好的，那我就不打扰大人了，走了。选人了，主公选人了，大家都出来。选什么人？你看我家女儿行不行？你可拉倒吧。主公要选高级工种进行转制他的专属士兵。萧晨回村的第一件事就是选人，负责此次招人的是管家流氓。管家，你看我行吗？你不行，王二牛你还要为主公负责村民种田的事呢。
管家，前几天不是有几位高级伐木工和高级矿工加入我们荣耀村吗？你等着，我现在就去叫他们。高级人才在流民里太难得了，还不如在村子里招收省事。虽然要占用村民的名额，不过就4人不影响什么。主公，主公，人我找到了，2位高级伐木工和2位高级矿工。好的，你去忙吧。现在这种高级普通人才对萧晨来说还算稀有的，以后要是可以兑换后，那想要有多少就有多少。限制还有几天，萧晨只需要忍受几天就好了。你们可愿意转职为我的贴身侍卫？萧晨没有说错，猎斩霸刀兵作为专属兵种，就跟贴身侍卫一样了。大人，我们愿意。好，那就好，那我就赐予你们力量。说完，他将手掌依次按在4人天灵盖上，一股无形的能量传入，瞬间4人从普通的高级村民变成了萧晨专属兵种。其实他完全不用做这些细节，也可以将他们转化，这样做只不过让属下对他产生敬畏。接下来就需要让4人去超级演武场进行成长度的训练。萧晨有些期待他们的属性，不知道会成为什么样的精兵。这次来荣耀村还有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找孔元芳。找他不为别的，萧晨要解决廖昌所欠余款问题，就要靠他了。而他的驻颜丹就是这次破局的关键所在。要是用好了驻颜丹，那能够接近张让也不是不可能的。萧晨找到了他平时栖身的树洞，见他果然待在这里练功。萧晨并不急于出声打扰，而是静静地守在他的身边下线了。他现在每天晚上不能练剑了，需要学习星际宇航员的专业知识。一夜无事，萧晨醒来后发现韩淡没有再玩游戏，也不知道他去哪里了。是不是那天被刺激到了？不过萧晨并不担心，这点打击对他来说算什么，最多是夜里去寻找刺激去了。第167章乌孙国大收网。主公，你这是干什么？一动不动待了一整夜了，难道跟我一样也在修炼？孔元芳看着萧晨总算动了，便出声问道。啊，没事，我们新人类经常这样的。我这是在等你修炼结束呢，没想到你比我还早醒来。我一直醒着呢，主公是找我有事吗？哦，这次特地来问问你的驻颜丹，这个月开始炼制了吗？是的，我已经让助手们帮我收集原材料了。我会教他们如何研磨，如何晾晒，如何配比。我最后只需要亲手炼制成丹，这样让我省了不少事呢。哈哈哈，这样就好。不知道需要多久才能炼制一次？应该个把月时间吧。第一次都要手把手的教他们，用时会比较久。好，那就辛苦你，务必在1个月内把驻颜丹炼出来。是。2人刚对话完，朱剑桥的飞鸽信来了。主公，快回来！乌孙国国王烈椒迷派人说是要开始进攻月支了。这下萧晨不淡定了，这可关系到自己近10万大军的生死，不可轻视。随即就朝着牛尾寨而去。主公，请受潘大龙一拜，多谢主公帮我完成了心愿。这次经过牛头山寨时，总算遇到了潘大龙。萧晨原本都忘记了这件事，经过他的这么一拜，想起当初对方的心愿。现在野狼寨也已经是高级山寨了，那他潘大龙自然就认他为主。对方现在只是一个高级儒士，对萧晨来说作用不是很大，不过现阶段也不可缺少。萧晨立即扶起他，看了一下他的忠诚度已经达到了90，现在倒是可以完全放心的交给他了。这里交给他也放心，一直都是安安稳稳的，也不用萧晨操心。萧晨拍了拍他的肩膀，让他继续守好牛头寨，便传送去了牛尾寨。主公，使者还在，跟我来。好。2人来到了接待客人的迎宾室。所谓的迎宾室其实就是一间还空置的房间。萧晨看见对方有些面生，不过给他的第一印象确实相当的深刻，白白净净，面容秀气，而且年龄也相当的小。他非常疑惑，草原上还有这么好看的帅小伙。请问你就是乌孙国昆迷烈椒迷派来的使者吗？对方见有人前来，赶紧起身道：是的，我就是使者。你就是萧晨吗？见对方死死地盯着自己，萧晨当然不能怯场，照样紧盯着他道：是的，不知道你这次来是想要说什么呢？2人的眼光对视，可眼中并没有任何的敌视。要不是知道对方是男人，萧晨还以为对方看上自己了。我们昆迷说要将这个送给你。说完，拿出了一个临时指定传送阵，交给了萧晨，继续道：这个小心点用，万一提前使用了，就麻烦了。萧晨点头道：放心好了，你们没有通知前，我不会拿出来的。另外一位他身边的人说道：这么多天以来，我们的昆迷已经将月之王族的位置打听清楚了。这段时间来一直在布局，现在总算要收网了，不知道你的士兵做好准备了没有？完全没问题，我带来了将近10万士兵，只要你们昆迷的命令下达，我这边立即传送过去。那可太好了，我们昆迷有了你的援兵后，一定可以拿下对方的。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轮到我们登场？萧晨已经有些等不及了。很快了，我们的昆迷会在最恰当的时机让你过去的。
萧晨兄弟，你现在赶紧将你的手下布置好，我们的这个传送阵一次只能传送1万人。没问题。萧晨对于这次倒是没什么可布置，他将俘虏后多出来的8万初级黄金降兵全都带来了，除了让周牧领军，其他百夫长、千夫长、万夫长们全都还是原来的。这些黄金将领构成了如今这支8万大军。其实这些将领的素质也很差，这就是为什么萧晨没有将他们入籍的意愿。他让周牧将8个万夫长集合好自己的士兵，等传送阵开的时候就能直接依次让他们传送了。萧晨吩咐好后，又找到2位使者问道：阁下，不知道这次你们的昆弥是怎么布置的？抱歉，萧晨兄弟，我们也不知道，我们也是被昆弥委派过来传达他的通知的。那好吧，既然他们也不知道，萧晨还能说什么呢？那就只能等了。这次对方的任何部署，萧晨一概不知，这可是兵家大忌。不过萧晨已经有让这些士兵做炮灰的准备了，只要能去歼灭敌人，死点人算什么？只不过让萧晨有些奇怪的是，另外那位眉清目秀的使者始终都是盯着他在看，这让萧晨有些害羞，被一个大男人盯着看，太不习惯了，只好装作没看见他的样子，将头撇开。就在他们几人等了没多久，对方的使者收到了通知：萧晨兄弟，快将临时指定传送阵找个宽敞的位置打开，昆弥让我传送兵力了。好的，稍等。萧晨看了一下四周，这里全都是士兵，哪里还有什么空地？他便来到了城外，这里还有一大片空地，将临时指定传送阵拿出。不过让他为难的是，他不会用。这传送阵怎么用？我来教你吧。这位眉清目秀的使者立即主动来到他的身旁。萧晨下意识的有些反感一个男人这么靠近自己，而且跟自己还这么亲密，抗拒的稍微后退了一步。不过对方非但没有体会到萧晨的感受，反而再次靠了过来。萧晨继续后退，对方依然靠近，后退，靠近。我说我都要被你逼到墙角了，你还靠过来。萧晨这时候终于不忍了，这尼玛也太明显了吧，好歹也要是个女的吧，一个男的靠得这么近，还要不要点脸？不过对方并没有尴尬，也没有生气，反而笑着说道：他是需要2人协助才能打开的。真的是这样的？是啊，你按照我说的做。第168章黄金炮灰。经过了此人手把手的教导后，萧晨这才将临时定向传送阵开启。之后他便决定自己带着1万人先去，最后由周牧压阵。随着1万人准备完毕，传送阵内一阵能量流动，随着传送阵内越来越亮。刹那间，萧晨和1万黄金降兵出现在了传送阵的另外一边。就在萧晨刚睁开眼的一瞬间，一股无形的威压笼罩在整个传送阵上。不好！多年的游戏感知让他不敢怠慢，立即一个瞬移，移出了这股威压之外，而其他士兵则是全都被笼罩在了其中。当他转头时，一颗巨大的火球冲天而降，正好砸在了传送阵内。轰！瞬间传送阵之内火光冒起，数秒钟后，冲天的火光变成了无尽的黑烟。我操！萧晨脱口而出的国骂让他震惊，这到底是什么情况？等到黑烟散去，地上的除了传送阵还在，其他人全都飞灰烟灭了，连武器也随之气化。这可是他的1/8的兵力啊，就这么无声无息的死了。我操，这是怎么回事？萧晨顿时暴怒，自己可是按照对方的要求传送来的，可一过来就遭受了灭顶之灾。自己的第2批士兵马上就要传送过来，而那火球不知道会不会再来一次。不行，要赶紧将传送阵关闭，自己的兵可经不起这样折腾。不过此时有一只强劲而有力的大手将自己紧紧拉住，道：你不能去，我要关了他，我不能让我的士兵就这样白白送死。听着，这是对方拥有的大型竞技卷轴施展的法术，他不能施展多少次。拉住萧晨的人他不认识，不过对方实力强于自己，萧晨挣脱不开，只能说道：就算他们只能施展2次，那我的士兵就会多死1匹。现在是关键的时候，只能委屈你了。这怎么行？我投诉，我抗议！你们这是要坑我呀？你是萧晨兄弟吧？我们的昆弥说了，他战后会弥补你的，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他们如果不死的话，那死的就是我们的勇士了。你这叫什么话？你的人是人，我的人就不是人了。不，我不是这个意思。他们没有战马，而我们的勇士有战马，要是我们的勇士损失多了，就赢不了了。现在不仅仅只有我们要承受这样的法术，你看看前方，他们月之也同样在承受着我们的竞技卷轴施展的伤害。萧晨这才将注意力放到战场上，只见战场双方正在进行着激烈的对抗，双方各有一个临时传送阵，而他们都在为夺取对方的传送阵而努力，而对方的目标就是这个传送阵。阵前各有一位身份不凡的人，正拿着一张布满黑雾的卷轴正在施法。萧晨可不管这些，继续问道：
可我的人怎么办？难道就白死了？你放心，他们不会白死的，一定会给你一个满意的交代。这一次是我们两族的生死战，已经到了你死我活的地步了，所以不能有任何的仁慈。我操，这特么是拿我的人不讲仁慈啊！行，我看你以后怎么回报我。萧晨暗想，这次要是对方不给自己一个满意的回报，他怎么也不会同意。同时又叹了一口气，还好没有将自己最精锐的那1万多人带来。如今他的兵种有黑山刀盾兵、黄金力士、终极黄金士兵，还有一些终极山贼，组成了他的主力部队。这些人可不能有任何闪失。至于这些降兵嘛，本来就是拿来当炮灰的，当然了，能少死最好。现在不得不让他们去死的时候，萧晨也不能有任何的不舍。慈不掌兵的道理他还是懂的，能让他们换取更好的利益，那他们也死得其所。好，那就暂时先听你们的，要是你们最后给不了答应的好处，那可别怪我不客气了。萧晨当然只能先吓唬吓唬他们，这次已经预感到自己带来的人损失会很惨重，死了这么多人，短时间内可没办法继续俘虏这么多人，所以他们真的反悔的话，萧晨也只能先忍着。不过他毕竟是汉人，而且还有这么多手下，对方敢这么做吗？他们敢相信萧晨的背后没有大汉朝廷支持，所以萧晨很放心他们的口头承诺。果然，当传送阵亮起来的时候，头顶那具大火球如期而至，轰！再次传送过来的黄金降兵被轰成了灰灰。萧晨只是很纳闷，为什么他们只对着传送阵猛轰，阵前那些士兵怎么不攻击呢？这人像是看穿了萧晨的心事一样说道：唉，其实我们也是无奈，他们的竞技卷轴是哪里人群密集就会攻击到哪里，如果他们攻击我们前线部队的话，那我们就没有现在这么好的局势了。你看，他又将手指向了前线那些乌孙国的战士们，他们现在在疯狂地收割着月氏族的战士，你看他们多么勇猛，那是因为我们的竞技法术不是毁灭类的，而是增益类法术，我们强化了先锋部队的战斗力，他们不容有失，所以只能放弃你这些手下了。这么一解释，萧晨便明白了，原来对方还真不是故意消耗自己的兵力，如果能几之下士换比之上士，这何乐而不为。就在他们谈话间，又是一阵巨响，自己传送阵又被攻击了一次。萧晨看着对方那施法者的神情有些不好看，毕竟他也知道战场上的情况，现在双方的战斗还在进行着，对方阵前虽然死伤人数比较高，但是好在他们的传送阵里时不时的会有增援部队出来，看起来还能勉强维持。因为整条战线很宽，纵深又长，导致了战局一时半会儿还不能明朗。轰！揪心的看着自己传送阵里士兵被火球消灭，萧晨觉得自己太狠心了。自己曾经答应过让他们加入，可现在却不能实现，不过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他已经打算好了，等这次战争后会为他们立一个纪念碑。第169章月氏武将断后。轰轰轰！一次又一次的巨大火球攻击，让他的士兵连续死了7万，如今就剩最后1万了。而此时他还在担心周牧能不能挺得过来，可当传送阵亮起，并没有迎来灭顶之灾，他们幸运的活了下来。周牧纳闷地带着士兵来到萧晨身边，道：主公，我们的其他士兵呢？唉，死了。什么？死了？周牧震惊不已，他根本就不清楚这里发生了什么事情，可就这么短短的一炷香的时间就死了，这让他难以想象。好了，你们就在这里休息吧，接下来你们就看我们的。此时月氏族的竞技卷轴已经用尽，可乌孙国的竞技卷轴依然还在持续着。萧晨听他这么一说，才彻底将自己当成了看客，问道：你们怎么会有竞技卷轴的？你们不是不施展魔法的种族吗？这卷轴不需要很强的法术就能施展的。那位是我们乌孙国从其他国家那里重金聘请的，对方的那位也一样。这样说，萧晨明白了，这样看来乌孙国跟西域那些国家联系非常的紧密。现在可以确定，这个乌孙国应该会是以后很多个文明的中转地，这些文明都会将这里作为物资交流之地。可以预见，这里存在不少的文明传送阵，因为现在文明壁垒还没有开放，有也只能是通过传送阵来进行交流的。萧晨既然可以得到传送阵，那其他文明一定也可以，虽然他们不是玩家得到的，但是 NPC 得到那会更加的加快文明间的沟通。这样看来，跟乌孙国国王保持良好的关系是非常明智的举动。想到这里，前方的乌孙国阵容中突然传来了一阵巨大的呐喊声，打断了萧晨的思绪。杀呀！杀进去！杀死他们的昆迷！这时，双方阵线最前方已经有一方部队败退，而不敌的那一方正是月支。走，我们跟上去！我们的昆迷正率领着勇士们英勇的杀敌。看着前面已经开始追击敌人，萧晨立即命令道：冲！杀过去！萧晨跟着对方杀过去，而他身后的士卒就由周牧带着好了。他要跟过去看看
有没有便宜可捡。游牧民族的战斗跟中原攻城战不一样，他们讲究速战速决，失败了就跑，跑不掉就死。哼，想追到我们的国王，你们先过我这一关。一人大喝一声，挡在了大军的身前。这是一位月氏国的将领带领着他的士兵断后，想要将乌孙国的大军拦下。猎焦迷可不能让他延误了战机，立即对着他身边的大将喊道：阿修雷，你带人对付他，一部分人去摧毁传送阵，其他人散开继续追击。是。顿时双方人马立即纠缠在了一起，其他人却四散追击而去。萧晨却对月之将领产生了兴趣，这可是难得的收人机会。看到双方大将战斗在一起，萧晨却一直默默地站在旁边观看。双方实力相当，他们的血量也相当的浑厚。二人你来我往间战斗了数十会儿，都没有奈何的了对方。萧晨看着两人的血量在不断的下降着，可只要他们下降到半血，双方会很有默契的停下来休息一会儿。一连好几次都是这样，看得萧晨急火攻心，大喝道：阿修雷将军，不要再这样打下去了，立即杀了他。一听到有人催促自己，乌孙国的这位将领也不再休息，立马开干。于是二人的血量总算都下降到了一半以下。有了萧晨在旁边后，他们根本就得不到休息的机会，只要稍微一停下来，耳边就会传来刮噪声音，这让他们又不得不进行战斗。看着二人的血量越来越不济，萧晨很满意。当二人的血量就只剩下一点血皮时，这时候萧晨又说话了：阿修雷将军，你先休息一下，将他交给我如何？这怎么可以？你是认为我打不过他吗？阿修雷将军误会了，你去对付其他人。你们二人的血量已经这么少了，这刀枪无眼，你们的胜负说实话是5-5开，将军你并没有绝对的胜算。哼，你这是在小看我吗？对方怒道：阿修雷将军，你这么说就有些不讲理了，我只是不想让将军有生命危险。你们的昆迷可还需要你呢，你可不能有任何闪失。听到有这么好的台阶可以下，这位将军才不再勉强道：你说的对，昆迷现在还在成长，我不能丢下他不管，那我就将他交给你了。说完便打马而去。而对方听到这话也没有继续纠缠，他知道他们之间没有实力太过接近，鹿死谁手还不一定。可他很乐意跟眼前这个看起来非常不起眼的软柿子战斗，当即就放开了刚刚的对手，是要将萧晨斩落虎下。萧晨见对方一言不发就举刀砍向自己，看架势那刀势如奔雷斩月，一个不好就能够将他击杀，哪里敢硬接，直接掉头就跑。无耻小儿，都不敢接我一刀，看你往哪里跑！萧晨不管对方在身后怎么辱骂，就不停下来，有种就追上我，别逞口舌之力。说完从戒指中取出一支非常普通的白板弓，朝对方射去。虽然没有命中，但是成功激起了对方的怒火，再次打马加快了速度。萧晨在逃跑，可这也是有技巧的。要知道白玉飞虎的速度可快过对方战马的，这要是跑快了，对方很容易就放弃了。也不能让对方停下来休息补血，又不能让对方砍到自己。而现在却是紧紧吊着对方，让他看到希望，却又打不到。时不时又放一下冷箭，这让对方始终得不到补血休息的机会。一路的追赶，对方很是急躁，可又无可奈何。这正印证了那句属于玻璃上的苍蝇，希望是光明的，道路是没有的。此时萧晨却露出了笑容，因为他的兵到了。快，将他团团围住。周末伺机进攻，上万士兵如蚂蚁一般迅速围在此人身边。这下对方总算逮到了发泄的机会，开始对着身边的士兵杀戮起来。第170章月之被灭。萧晨看着被屠戮的士兵，眉头微皱，开口道：前面那汉子，我看你还是投降吧，不要做无谓的挣扎了，你今天是逃不了了。哼，我原本就没有打算逃跑，今天我要为大月之献出我的生命。我说兄弟，生命很可贵，你的父母给了你生命，并不是让你死在这种胜负已定的战场上面的。你别说了，我是不可能投降你们乌孙人的。我说兄弟，你哪只眼睛看我像乌孙人了？我可是汉人。汉人？堂堂大汉怎么会帮乌孙人攻击我们月之？你分明就是在说谎。呵呵呵，我有必要对你说谎吗？你一个将死之人，我只代表我个人，并不代表大汉。什么？你一个人竟然有这么多士兵？这有什么？你要是投降我了，我甚至可以让你统领一支骑兵部队。你竟然还有骑兵？暂时还没有，不过只要有了战马，我就可以拉出一支骑兵部队。你难道不会杀我？乌孙人要是击败了我们，我们大月支的所有男人都将会被杀死。我不是说了吗？我又不是乌孙人，我们也没有私人仇怨。你只要臣服我，我就能让乌孙人不杀你。可我们的国王怎么办？你现在还在想着你们的国王，说明你这个人忠勇可嘉。可惜这个我也没办法。如果要保下你的家人的话，我或许可以去为你求情。不，
我要为我的王而战，我要为我的岳氏族而战。萧晨感觉到这人有些轴，怎么好说歹说就是油盐不进，只好问道：你真的一心求死吗？我可以成全你。萧晨已经做好了杀他的准备，人不来就算了，反正命格还在。不过他刚动了杀心，对方却改变了主意。如果你能保下我们的月支族人，我就臣服于你。叮！月支大将邱请求你保全大月支的族群，救下人数大于500人，邱将任你为主，是否接受任务？没有拒绝的理由，萧晨选择了接受任务。此时，这位名叫邱的将领从敌对状态变成了跟随状态。刚刚虽然一直跟他对话，但是并没有让他有任何加血的机会，反而他时刻都在被士兵们攻击。现在可以让他安心休息了。但萧晨却没有停下来，让众人护送着他，现在可不能死掉。而他自己骑着白玉飞虎，朝着大军飞奔而去，不为别的，就是为了能够让月之人少死一些。他的追赶还是有效果的。当他赶到猎蛟迷的身边时，他们正在追击月之的王族。这次猎蛟迷的目的就是想要将月之王族一网打尽，将他们统统拿下，车轮以上的男子统统杀光。是。等一下，猎蛟迷昆迷。杀得兴起的猎蛟迷突然听到有人喊他，回头望去，原来是萧晨来了。萧晨兄弟啊，这次对不住你了，我一定会补偿你的。猎蛟迷昆迷，这事你们做的不地道，赔偿少了我可不干，我的士兵可不是做炮灰的。要是知道是这样的话，我才不会来帮你。我知道萧晨兄弟，我万分抱歉。等这次战事过去以后，我一定会让你满意的。好，我就看你后面怎么做了。不过现在有一件事，我想拜托你。什么事？只要能做到的，我一定不推脱。你一定可以的，就是能不能不要杀了那些月支的男子？这很显然，猎蛟迷很为难。怎么了？少杀些人做不到吗？萧晨压迫道。萧晨兄弟，你可能不知道我们草原的规矩，女人可以掠走，但是男性我们一律处死，留下他们迟早是祸害。我倒是有一个办法，你完全可以将月支的俘虏交给我。这怎么行？将来肯定会来找我麻烦的。你是怕我驾驭不了他们吗？他们可都是草原上桀骜不驯的勇士。那要是我们不将他们放在草原呢？那他们就是没有牙齿的老虎。不对，你是说将他们带到大汉？带不带到大汉不一定，反正我不会让他们出我的领地半步，也不会让他们出现在乌孙国境内。萧晨这话一出口，猎蛟迷倒是要好好考虑考虑了。在草原上造成太多的杀戮影响，确实也不好。是不是利大于弊他还不清楚。如果现在能够做个顺水人情的话，那他就不用背上杀人魔王的恶名了。猎蛟迷在思考着这样做的得失，想妥后问道：萧晨兄弟，你确定不会让他们来到我们乌孙国吧？你放心，我们大汉这么大的地方还容不下他们吗？说不定我会将他们带到外族作战，他们就是不会出现在乌孙国。那好吧，那我将月支的男子全都交给你来处置。说完又再次更改命令道：所有人听着，月支所有人全都俘虏，反抗者杀无赦。是。一连追击了数日，乌孙国的士兵掳掠了数十万的女人和孩子们，更有无数的月支的牛羊。只是可惜，以自己士兵们两腿的速度，根本就没办法得到任何战功。他们只是一路跟随着乌孙国大军突进。至于月支男性俘虏，则是被集中关押在了临时大牢里，人数不是很多，他们不是战死就是跑了。毕竟他们不是妇人和小孩，只要骑上战马就可以跑得无影无踪。在穷山恶水之间追逐目标可不是容易的事，稍有不慎就会失去目标。哈哈哈！不追了，我们已经差不多将他们的有生力量全都一网打尽了。猎蛟迷不停地用牛肉喂着他肩膀上的那头猎鹰。萧晨这时才发现猎蛟迷原来还有喂养猎鹰，他已经猜到这鹰的作用了。猎蛟迷昆迷，莫非这猎鹰是用来盯梢目标的？是啊，这次追击这只猎鹰功劳可不少，要不是他，茫茫草原怎么可能找得到他们的大本营？萧晨没想到对方还有这一手。猎蛟迷昆迷确实厉害，不过你答应过我们的战利品现在可以兑现了吗？第171章乌孙国死去先烈纪念碑。当然可以，如今月支国王已经战死，他的家眷也已经被我俘虏，其他余孽逃的逃，死的死，已经不足为虑，是时候进行封赏了。现在吗？手下们已经把这次的战利品上报了，我发给你看看吧，需要什么你自己选。果然，萧晨的视野界面上出现了一列清单：牛424201头，羊622310只，马91477匹，粮食2541222斤，俘虏男子2103人，杂项低级生命精华3颗，高级武将命格3枚，书籍若干。刚想选就发现不对，问道：不对啊，你答应的土地怎么没有呢？这些只是战利品，土
土地就按你战死人数的1:100亩来换算，都会给你的。你回去后将需要的土地规划好后，我就派人去核对。这个你放心，这些都是额外的，作为这次对你的补偿。不过不是所有都给你的，你先选吧。行，那我选了。萧晨总算露出了笑容。很快萧晨发现，只要一种选太多了，他就没办法选其他的，那他只能降低牛羊马的数量，其他有用的全都统统收归囊中。这次既然发现了他求购了好久的仓颉篇、急救篇、孝经，除了这几本，还有《论语》、《诗经》等好些书，另外还有一张藏宝图残图，这图有些奇怪，萧晨决定将它换来。这样一来，最后得到了牛500头，羊500只，俘虏男子2103人，杂项生命精华3颗，高级武将命格3枚，书籍13本，藏宝图残图1张。另外其他东西不是不想要，而是系统不给了，他没办法，只能选择对自己最有用的。此次他损失了7万多的降兵，却没有得到1点文明积分，确实有些亏。不过这猎椒米也不错，知道给他补偿。要知道最后的土地赔偿，可以说是这次的赔偿中的重中之重，1:100亩，这可是7万人啊，这得多大的面积啊！萧晨都不敢想象。这样一来，足以弥补他的各项损失。这下萧晨那受伤的心灵总算被抚平了，美滋滋的将这些东西收下，便跟猎椒迷告辞，将3颗生命精华吞下，同步现实实力变成了 34.4%， 而后又将2050人的俘虏带回了自己部队。当秋看见自己的族人被萧晨带回来时，激动的他眼含着热泪，嘴唇哆哆嗦嗦，很显然他太激动了。叮，你已救下人数大于500人的大月之族人，超出500人时，每满100人，忠诚度额外提升1点。主公在上，请受秋一拜。多谢主公救出这么多我的大月之族人。叮，继续收拢大月之族人，秋的忠诚度会持续上升。此时秋的忠诚度为76。很遗憾，这次根本就没有月支的妇女儿童给萧晨选，只有这些男人，要不然他的忠诚度直接可以满值。人物秋，等级3级历史人物6、7级，官职元月世袭侯，称号吴，种族月支，维度属性统帅67，武力77，智力45，政治56，魅力60，军事属性统兵68，单挑78，谋略40，治军52，后勤22，协调30。消耗属性血量67万6、7万，耐力670，体力670，力量75，饥饿度50-100，技能刚烈突袭。特殊属性易怒，擅长打硬仗，善于埋伏，对敌人进行突然袭击。装备宝石弯刀，铜镜铠。坐骑草上飞。兵种月之弯刀骑。综合实力评价1671，忠诚度76。我去，怪不得周牧在张凯手下毫无还手之力，以周牧如今3级历史人物800多的综合实力，根本就没办法对3级历史人物对抗。原本他对手下的综合实力还没有一个准确的认识，但是有了对比后就明白了，在对方不放水的情况下，越阶战斗时就没有战胜对手的可能。好，起来吧，你先将你的族人安抚好，我要去为我死去手下立个纪念碑。萧晨赶紧将他扶起。主公，纪念碑是什么？对方不知道纪念碑是什么也正常。萧晨解释道，墓碑就是为了寄托战死在这里的兄弟，让他们的灵魂得到安息。萧晨说着，见他神情不善，继续说道，你放心，我的手下并没有杀害任何一位你们月支的族人，你们反而却杀了我好几万的手下。等我们好不容易跟你交手，这场战斗却已经接近尾声了。此时秋见自己误会了，赶紧愧疚的道，我们月支对不起主公，属下在此跟主公赔罪的。说完再次跪倒在萧晨身前。萧晨赶紧拉起他道，这没什么，两军交战哪有不死人的，我先去制作纪念碑了。是。萧晨好不容易在一处山边找到了一块比较平整的巨石，用自己的青面狼牙剑刻画着什么。黄金级的青面狼牙剑触碰到巨石就像切豆腐一样简单，可这并没有让他的字好看多少，歪歪扭扭的写了几个大字，乌孙国死去先烈纪念碑。写完将它收起，又匆匆赶到自己部下这边，便开始带着他们朝着传送阵走去。又是一连行军了好几天，众人才来到了他们刚来的地方。萧晨将纪念碑埋在了传送阵前，对着他带来的众将士们说道，兄弟们，此碑是为了纪念这次作战死去的兄弟们。虽然他们刚刚出现就被击杀，但是他们为乌孙国的胜利奠定了基础，他们没有白死，他们为我们荣耀村的发展做出了巨大的贡献，我萧晨在这里感谢他们。他们死后没有留下任何东西，但是他们的灵魂将永远留在这里，我希望他们能够安息，在此让我们为他们默哀1分钟。
萧晨和众将士们静静地为死去的英灵默哀，秋也跟着众人纪念碑前静静地站立。好了，默哀完毕，接下来我们就要回去了，希望他们可以保佑我们荣耀村平安。说完就要跨上传送阵，此时秋突然开口道：“主公，能等一下吗？属下也要祭奠一下死去的族人。迈进这传送阵后，我不知道将来还有没有机会再来这里了。”萧晨能体谅他的心情，对他点点头。秋便一个人在纪念碑的旁边垒砌了一个小土堆，他带着自己的族人念着萧晨听不懂的话语，又给这个小土堆磕了几个头，才跟着萧晨传送而去。第172章，等级排行榜落榜。主公，主公！刚刚传送出来，就见朱剑桥大步跑来喊道：“怎么了？”萧晨见他神情紧张，问道：“荣光村的管家急着找您呢，您快去吧。”转头又对周牧道：“这些人原本是黄金降兵，现在既然已经跟我了，那你就先带回镇上吧。我先给你一些粮食，将他们安顿好，他们也是我们的战力。如果黄金贼再次攻城的话，也可以帮你守城。”萧晨又想了一下，觉得不妥，巨树村的所有士兵都已经被带走了，继续道：“你给巨树村留下1000人吧，其他人你都带走。”是。吩咐完后，周牧立即带士兵离开。他又对秋说道：“你带着族人跟我来，我觉得还是将你们安顿在草原上为好。”多谢主公。萧晨和月之人赶到荣光村，此时管家正在焦头烂额的来回踱着步，他抬头又看见一大批人过来，那眉头皱得更紧了。他不知道这是萧晨带着月之族人过来，还以为又是流民来了。等到众人来到近前，看见是萧晨后，才有了笑容道：“大人，你来了就太好了。”萧晨没有搭话，看见村口这些人问道：“管家，他们为什么一直待在我们村口不去做事？”“大人，你可算来了，这些人都是流民，我们村已经满员，接纳不了他们了。”“怎么这么快就满了？我此次外出才10多天吧。”“大人，您有所不知，这些流民被吸血蝙蝠赶到我们村里的，这些人根本就没办法安置，希望大人去将那些吸血蝙蝠给杀了。”“定！击杀巨型吸血蝙蝠后，荣光村即可申请中村。”“主公，还是让我带着我的族人们去吧。”“大人，他们是谁？”管家看着对方的服饰，脸上的笑容渐渐消失。萧晨指着秋笑道：“忘记介绍了，他是月之的秋，这次臣服于我，希望你们以后……”话没说完，管家打断了萧晨的话，生气道：“大人，我们荣光村不欢迎他们。要知道，一般管家是不可能违背村长的命令的，但是这次竟然直接出口反对。”萧晨纳闷，这是什么情况？“大人，我们乌孙人痛恨月氏族，希望大人不要将他们留在这里，否则我们全体立即离去。这尼玛哪来这么大的苦大仇深？”萧晨苦着脸道：“月之现在已经几乎被你们灭族了，你们怎么还这么计较？”“大人，我不是计较，而是仇恨。他们月之在以前对我们没少抢掠，被我们灭族，说明他们活该。”“唉，好吧，看来这次只能将秋和他的族人们先安置在牛尾寨了。”他对管家道：“好吧，那我现在找点帮手去剿灭了那些巨型吸血蝙蝠。”“大人，巨型吸血蝙蝠应该在那边的山里头，他们最近出来越来越频繁了，您可要抓紧消灭他们啊。”萧晨看着管家指的方向，那边倒是离牛尾山寨不远，不过望山跑死马的道理他还是懂的，到时真的要过去可就没这么近了。“好的，我明白了，这里有牛羊各500只，你先收好了。既然你们不欢迎他们，那我就不将他们留下来了。”无奈萧晨又只好将众人带回牛尾山寨，先是交代了朱剑桥先将他们安顿下来。原本他还想让朱剑桥带着他的手下去将那些巨型吸血蝙蝠消灭，可这时全服通告来了，打乱了他的部署。叮咚，全世界玩家20级以上已经超过100万人，等级榜开启。叮咚，全世界玩家20级以上已经超过100万人，等级榜开启。一连10次刷屏，没想到玩家们都已经无声无息的来到了20级。全服等级榜第1名，等级 29.1， 玩家水蓝幻影，文明牛仔时代。第2名，等级 28.8， 玩家死亡之手，文明罗马帝国。第3名，等级 28.7， 玩家虔诚的神牛，文明孔雀王朝。第4名，等级 27.9， 玩家无尽孤独，文明印加帝国。第5名，等级 27.7， 玩家一世狂生，文明大唐帝国。第6名，等级 27.2， 玩家麻生九边，文明幕府时代。第7名，等级 26.8， 玩家法克巨炮，文明德意志帝国。第8名，等级 26.6， 玩家孤酒毒瘾，文明古巴比伦。
第9名，等级 26.2， 玩家苍穹盖顶，文明古埃及时代。第10名，等级 25.9， 玩家天堂的飞猪，文明奥匈帝国。好吗？这次连等级榜都进不去了。奶奶的，这些都是什么人？练级狂人吗？开服才1个月，等级就这么高了，还好他们还没有进阶。这可不行，他们到30道没事，不过可不能让他们抢先进阶。这次第1个晋级系统可是会给奖励的，而且还是不小的奖励，自己一定要争取到。这一时狂生也出现了，他可是华夏大名鼎鼎的极具天赋的游戏牛人，据说他背后站着一位极有能量的大人物。另外其他这些人也都是熟面孔，全都是游戏中极为厉害的玩家。唉，特么的这些天进忙领地的事情，接下去要抓紧时间练级了。看着跟第1名有8级的差距，还是叹了一口气。他刚进游戏的时候还有很大的优势，现在虽然也有，不过玩家的进步也是神速的，尤其是等级榜上的这些玩家，他们不是钱多就是本身天赋高，要不就是钱又多天赋又高，想要通过快速提高等级肯定是没办法跟上他们了。萧晨现在只能期待对方卡在晋升任务上，他经历的10年的游戏任务，现在也只有任务这一项有明显的优势。正是从开服一直到现在正是不停的在完成游戏任务，他才能在玩家中脱颖而出。想到这里，萧晨重新燃起了必胜的信念，他立即决定先前往荣耀村，牵上了训练好的4匹战马。第173章，诸葛龟终于认主。诸葛兄弟，在下不辱使命，总算找到了你要的这几本书了。真的吗，村长大人？如今的萧晨在村民心中的地位是很高的，连诸葛龟天天住在村里，照样会受到影响，他对萧晨的好感度日渐提升。这是仓颉篇、急救篇、孝经，你收好。萧晨将书塞进了他的怀里，诸葛龟连忙将书名看后，实在是太感谢你了，我家那2个臭小子正等着这些书呢。叮，您和诸葛龟的亲密度达到51点，3本书一下子增加了30点亲密度，这绝对是增幅最大的一次，看来诸葛龟对书的喜爱程度绝对不是其他东西可以比的。于是他把心一横，道：我这里还有一些书，索性就一并送你了吧。这些书虽然不是孤本，但是看得出来全都是年代已久的。萧晨把其他10本书全部拿了出来，这些书的封面无一不是被牛皮纸重新包裹了一遍，封面依然处处透露着年代久远的气息。还有，诸葛龟此时眼睛放光，盯着萧晨手中的书籍，不用看就知道非常渴望得到它们。萧晨拿起其中的一本递了过去，竟然是一本《楚国先贤传》，这您都能找到？叮，您和诸葛龟的亲密度达到56点。又是接着一本递了过去。嚯，这可是司马法啊，他可是司马穰苴写的，我早知其名，却不得一见。叮，您和诸葛龟的亲密度达到61点。每给一本诸葛龟便会发出一声赞叹，随后便是亲密度增加的声音。随着萧晨将一本本书塞进他的怀里，诸葛龟每一次都会增加，随着最后一本书送完。叮，您和诸葛龟的亲密度达到100点。今日受此大恩，龟无以为报，只请主公收留。说完便对着萧晨俯首一叩。我操，真尼玛不容易啊！为了收服他，自己足足耗费了1个多月的时间。要不是为了他的2个儿子，萧晨是打死也不会给他这么多好处的。要知道，这些书是相当于在别人的国库里夺出来的，能是一般人可以够拥有的。游戏里的书并不能直接增加人物属性，但是可以通过学习来增加属性，而且只要学习了一本，必然会增加属性。要是学习到精髓了，那增加的属性就更加的可观。含着泪看了他的属性。人物诸葛龟，字君贡，等级4级历史人物58级，官职原兖州泰山郡丞，称号吴，爵位吴，维度属性统帅18，武力15，智力68，正直69，魅力66。内政属性治理能力67，断案能力66，农业能力64，经商能力61，工业能力62，协调能力69。消耗属性血量29万，精神力68，饥饿度60-100。技能如符。特殊属性对儿子的成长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装备善玉铜牙。综合实力评价843，忠诚度80。虽然他是一位郡丞，没有执掌过一方权柄，但是能力却比周九良只强不弱，毕竟跟在太守身边替太守办事，那什么都得会。君贡兄，你无需多礼了。你的俩孩子呢？出来见见吧，将来不至于不认识我这个村长。萧晨等今天已经等得望眼欲穿了，巴不得他那俩儿子上来就喊主公。好的主公，今天你给了他们这么多的礼物，二人一定要出来跟您认识一下。说完朝着里屋走去，
很快一手拉着一个出来了。主公，大的较紧，小的较量。好好好，终于得偿所愿。萧晨笑嘻嘻地看着二人，说完就来了一个摸头杀。要是我没记错的话，你家老大今年10岁，老二3岁是吧？主公看人真准，全都说对了。你两小子快点叫大人。大人好，大人好。诸葛亮的声音奶声奶气的，萧晨听起来极为的悦耳。二人小小年纪，长得就有模有样，而且看起来比同龄人都要高很多。萧晨高兴的道：“哈哈哈，不要叫我大人，叫我哥哥。”二人没有胆怯，立即亲热的喊了起来：“哥哥，哥哥，好，哥哥给。”他刚想从戒指找些东西出来送给二人做见面礼，发现自己身上一点小孩子的玩意也没有。哈，哥哥，我这次来的匆忙，没有准备给你们两个见面礼。诸葛瑾赶紧说道：“主公，你今天已经给的够多了，不用了。小孩子的见面礼怎么能少呢？不过下次吧。”那就多谢主公了。主公有了这么多书后，两个小子能学习很久了，以后他们天天都会在学习，所以请主公以后千万别来打扰他们。萧晨被他这么一说都无语了，不过他怎么会就此放弃？没事，他们学习好了，我再来看他们，到时候一定带礼物来。好的，主公。说完，诸葛圭将刚刚萧晨给他的书交给两个孩子，打发他们进屋学习。萧晨想着是不是可以让诸葛圭出去为自己管理一个村子，便道：“君共兄，如今除了我们荣耀村，还有3个村，一个是大牛村，这个村你很熟悉，不用我多做介绍了。另外一个是巨树村，专门制作工程器械的一个村，最后还有一个域外的村庄。”听到域外村庄，诸葛圭明显有些兴奋，道：“什么？主公竟然在大汉之外还有村庄？机缘巧合之下才在域外建了一个小村。你难道对这个村子感兴趣吗？要不你去管理它如何？”不过诸葛圭却摇头道：“主公，我身体不好，恐怕不能为您效劳了。我现在最重要的还是抚养我的2个孩子长大成人。”话题又转到了二人身上，看来系统是不可能让诸葛圭帮自己了。他现在唯一的任务就是保护好2位大牛，不让任何人接近。行吧，不过我上次说的事情你考虑的怎么样了？合适。第174章巨型吸血蝙蝠山洞。很明显，诸葛圭已经把再娶的事情忘得一干二净了，只好再次提醒道：“续弦，为了更好的照顾他们。”唉，自从亡妻离去这些天来，感觉日子甚为艰辛。可是我怕再找会对他们2人不好。你放心，谁敢对小景和小亮不好，就让他全家不好。萧晨顿时霸气侧漏道：“主公，你这话让人听着很别扭。你让他家不好，我就是让我家不好吗？”啊？哦，我太激动，语无伦次了。你放心，只要是我挑选的人，保证不会出现这个问题。那就有劳主公费心了。那我先走了，你进屋吧。这次可能是因为认主的关系，诸葛圭既然没有反对续弦的事情，那就要对这事上心了。于是立即去找了周九良，让他关心一下村里的单身妇人，为诸葛圭做媒。最后他找到自己的4位专属士兵，在超级演武场里已经训练了好几天了，如今他们已经成了真正的猎斩霸刀兵。而且萧晨发现这次猎斩霸刀兵身上多了一副全身铠和一柄类似关羽青龙偃月刀的大刀，再一看他们的品阶，发现都还不错，全都是青铜装备，这让萧晨有了意外的小惊喜。这一定是南宫伯为他们打造的。萧晨没想到南宫伯这么有心，便来到铁匠铺问候一下。南宫宗师，没想到你为我的兵特地打造了武器。一心还在锻造着武器的南宫伯听闻有声音传来，便转头看去，一见是萧晨，笑道：“主公来了呀，这是管家特地嘱咐我的，我就根据他们的特点打造了一副武器，只是碍于材料太差劲，要不然我可以打造得更好。”原来是管家吩咐的。自从有了周九良后，管家在萧晨心目中的地位是越来越低。现在荣耀村大大小小的事情全都交给了周九良，以周九良的能力自然可以轻松应对。可管家原来就是管理村子的，他对村里的各种事务很熟悉，并不会比周九良差，这次难得这么周到。萧晨笑道：“已经很好了，让你费心了，为主公办事都是应该的。”萧晨夸完又道：“不知道你有没有时间为黑山刀盾兵们打造武器？主公不会是说村里那1000多号人的那支部队吧？”南宫伯惊讶地问道：“是啊，主公。这样吧，主公，我根据自己的想法设计一套适合他们的装备，我来交给其他人打造吧。”萧晨秒懂，打造这些兵器，南宫伯很不屑，他可不想为他们浪费自己的时间，为自己的猎斩霸刀兵打造兵器，已经很给萧晨面子了。好，那你忙吧，我走了。主公慢走。一虎4马在官道上飞驰而过，他的军营里可是有西凉铁骑兵种的，所以让他们学会骑马还是很容易的。
如今的官道上行走玩家和 NPC 多了很多，完全没有以前人烟凋敝的景象。官道两边玩家村子也多了很多，时不时就从官道附近出来一些人。因为黄金玩家 NPC 已经被赶出了枫叶镇，所以这一代的黄金玩家也绝迹了。现在这一代全是朝廷阵营的玩家，纷争少了，等级提升的就快了。可他们的黄金积分可就少了，这需要他们去其他镇上获取积分，所以任何事情有利也有弊。不过对于萧晨来说，可就再好不过了。大后方的安稳才能让他安心的发展自己的实力。玩家们羡慕的目光看着萧晨带着的专属士兵，如今玩家们可没有自己的士兵，想要获得专属兵种就要去找武将或者兵种书籍。当然了，想要获得专属兵种也不是很难，毕竟兵种有好有差，差的兵种就跟普通士兵差不多，这些兵种只需要等玩家实力再强一点，大部分人就都能拥有了。在这个 NPC 人数超多的游戏里，人海战术在普通的战斗中可以起到一定的作用，但是在大战役中却是没多大意义，因为决定胜负的往往就是几个关键人物或者一支强力部队。很快又回到了牛尾寨，萧晨带着4人朝着巨型吸血蝙蝠栖身之处骑去。这里怎么感觉有些熟悉啊？地图？对了，是不是那地图上的？萧晨越走就越觉得自己看见过眼前的景物，而且感觉很熟悉，可却从来没来过。他立马想到了从月氏族战利品中得来的藏宝图残图，从戒指中拿出来一比对。没错，就是这里。萧晨一一比对，竟然全都对上了。而在地图上标有的一个山洞就在此地不远。山洞？巨型吸血蝙蝠应该就是在山洞内。萧晨立马想到此洞必定不一般。走，跟我来。黑乎乎的山洞越来越清晰，这个山洞很大，不过位置并不难发现，只是这里一直没有人烟，所以至今也没人发现。眼前的山洞巨高无比，看上去足有几十米，萧晨在他前面就是一个微不足道的小不点。下马，将麻绳绑好。他们只会骑马，并不会在马上作战。萧晨也下了虎背，跟白玉飞虎并肩而行。就在他们要进入到山洞里的时候，一群黑乎乎的东西朝着他们快速冲来。这些除了是巨型吸血蝙蝠，还会是什么？当他们飞到萧晨眼前时，才知道这些蝙蝠有多么的巨大，它们展开翅膀足有1人高。萧晨迅速查看了它们的属性：巨型吸血蝙蝠，普通，等级30，生命值600，攻击25，防御15，技能血毒。这些蝙蝠虽然有30级了，可属性却是这么的拉胯，以萧晨的能力，基本上是一刀一只。只是密密麻麻的巨型吸血蝙蝠看起来让人头皮发麻。向我靠拢，准备攻击！萧晨立即对4人发号施令。就在一瞬间，5人1虎就和巨型吸血蝙蝠混战在了一起。他们原地不动如山，任凭巨型吸血蝙蝠怎么攻击都没有随意走动。这次还多亏了南宫博，要是没有他，自己的猎斩霸刀兵还真不一定能够坚持得下来。而现在这些巨型吸血蝙蝠的爪子在他们的青铜铠甲上抓得啪啪作响，却没有任何掉血的迹象。第175章击杀巨型吸血蝙蝠群。只有偶尔有1-2只抓到了盔甲覆盖不到的地方，才会勉强被扣了一血。不过他们的血毒有些麻烦，会连续10秒减血一点。好在盔甲的薄弱处不多。他看了其中1人属性，姓名刘大川，职业猎斩霸刀兵，兵种成长度100%，根骨7，属性血量8996900，攻击力99，防御力78，装备青铜偃月刀，青铜全身铠，技能碎刃重斩，疾风跳斩，能力士兵相互之间会进行合力攻击。果然是士兵中的王者，太强了！连绵无情剑。萧晨没有犹豫，立即使用了他的成名剑法。他会在蝙蝠的利爪抓到他的时候进行反击，这样一来蝙蝠避无可避，直接承受了青面狼牙剑之风，这让他直接避免了被巨型吸血蝙蝠伤害到。连绵无情剑法果然名不虚传，招式连绵不绝，在和青面狼牙剑的配合下，每出一剑必死一只。负600，获得经验值60点。负600，获得经验值60点。负600，获得经验值60点。巨型吸血蝙蝠实在太多，让他的连绵无情剑始终都没有因为巨型吸血蝙蝠的死亡而中断。只要这群蝙蝠不杀光，连绵无情剑法就可以始终施展下去。剑随手动，如影随形，剑影漫天，繁花似锦，剑法联动，无穷无尽，一口气直接杀了数十只。这还没完，当一口气息用尽，重新吐纳一次，便又可以继续连招杀敌。负600，获得经验值60点。负600，获得经验值60点。负600，获得经验值60点。如今他升1级需要12万的经验，一头有60，不过白玉飞虎要分走一半，
也就是需要4000头就可以升1级。这里数量应该差不多有了。萧晨此时还有多余的精力观看其他人打怪。白玉飞虎此时的攻击伤害跟萧晨没法比，不过他却可以一爪子将巨型吸血蝙蝠拍飞，这可以让他暂时摆脱巨型吸血蝙蝠的骚扰。可其他巨型吸血蝙蝠却继续围绕在他的身边，因为双方品阶上的差距，巨型吸血蝙蝠又破不了白玉飞虎的防御，这样一来，偶尔会有强制伤害升起。如此不痛不痒的伤害，让白玉飞虎很轻松地应付着他们。而猎斩霸刀兵4人此时的战斗力直逼高级武将，要知道他们可是高级人才转职的，战斗力已经达到了士兵的极限，再高就是高级武将了。再加上4人的默契配合，战斗力不可小觑。巨型吸血蝙蝠在他们手上连连吃亏，让萧晨有些惊讶的是，他们4人合力竟然可以直接秒杀巨型吸血蝙蝠，这点连白玉飞虎都不如他们。负600，获得经验值60点。他们杀的经验值全都归了萧晨，这就是专属兵种的好处。有了他们后，就能大大提高玩家的战斗力，经验值获取也会更加轻松。这就相当于土豪们请人刷经验一样，只要统帅越高，人数就会越多。5人一虎杀起巨型吸血蝙蝠，轻松写意。这里经验高，杀怪又快，刚好是萧晨想要的。他就打算这样练级下去。随着巨型吸血蝙蝠不停的死亡，他们时不时还会爆出一些物品，萧晨来不及看，他们的尸体和物品全都被吸进了戒指内。叮！恭喜您的等级达到22级，升级到23级需要经验值15万。经历了半个时辰的战斗，总算升级了。要不是有这么密集的巨型吸血蝙蝠可以不间断的秒杀，他根本就没办法做到半个时辰升1级。这要是一般的玩家，没有个10天半个月是没办法升级的。剩下还有一小部分巨型吸血蝙蝠，可又到了不得不更换阵容了。此时的猎斩霸刀兵血量已经不高了，让他们退出去休息一下，补血。刚刚的巨型吸血蝙蝠实在太密集，他们承担了更多的伤害，虽然都是强制伤害，但是经不住长时间的持续减血，就算他们一直吃补血丹也熬不住了。接下来就要看萧晨和白玉飞虎的了，没有了他们分担防守压力，萧晨的压力顿时骤增，他没有犹豫，立即开启了大地护盾，这一下又可以毫无顾虑的杀怪了。退出战斗序列的猎斩霸刀兵的血量总算可以好好的恢复，而巨型吸血蝙蝠却在持续的减少着。10分钟后，这批巨型吸血蝙蝠总算被消灭干净了，看一眼经验条升到了1/4，又瞄了一眼戒指里得到的东西，巨型吸血蝙蝠乘2500，回城券乘30，服毒乘125，不错，这回成卷可不多见，顾名思义，用来回村镇城用的，复活点设置在哪里，它就会传送到哪里。它平时是爆不出来的，只有通过特定的怪物才能爆出来，蝙蝠是其中一种。不过这次的爆率有些高，这么多回城卷可以让它省下不少时间了。回城券的售价可不低，市场价波动也比较大，它是根据怪兽的爆率决定市场价格的。价格高的时候可以卖到10银，价格低的时候也能够卖到1银，算是不错的消耗品了。另外那副毒可以用来制作毒药，也可以抹在剑矢上，也不错。等到猎斩霸刀兵满血的时候，他们又开始继续朝着山洞进发。来到山洞前，萧晨这才看清楚此洞的全貌。洞口非常的宽敞，几乎可以同时容纳10辆飞车进入，而高度就更加恐怖了。高高的山洞顶部是无规则的岩壁，岩壁凹凸不平，没有一处是平整的，而地面却是恰恰相反，平整的就像一面镜子，地面上连一颗稍微凸出来的石头都没有，除了蝙蝠石。叮！您发现了巨蝠洞。巨大的洞口让洞里面视线非常的清晰，不过越是深入，光线会渐渐变暗。吱吱吱！就在他们慢慢深入时，这些巨型吸血蝙蝠又出现了。密密麻麻的蝙蝠群看上去跟上次一样的多，5人一虎以同样的站位站定。萧晨和白玉飞虎站在前端分列左右，而4人却是分别站在他们的身后两旁，将他们保护起来。还好这里的巨型吸血蝙蝠跟他们的实力比起来差距太大，这才让他们对付起来颇为从容。要是面对的是数千人类氏族的话，恐怕他们几人就得转身而逃了。第176章巨型吸血蝙蝠王。叮！恭喜您的等级达到23级，升级到24级需要经验值18万，又是半个时辰后升级了。而这批巨型吸血蝙蝠也死了，戒指中又多了一批相同的物品。继续深入，继续杀巨型吸血蝙蝠。然而越到里面光线已经非常微弱，这时候萧晨拿出了火把，一手拿火把，一手持剑杀巨型吸血蝙蝠，一点也不会影响到他杀怪的速度。一直等他消灭了10批巨型吸血蝙蝠后，众人这才消停了下来。叮！您的附属村荣光村完成任务，升级成中村的条件完全符合，只需要1银币即可升级，请问是否接受？接受。
这任务还真不错，萧晨还真想再接几次，可惜这些任务都是随机的。此时他的等级也达到了27级，白玉飞虎也有了27级，而现在已经非常接近这个山洞的尽头，地图的前方已经看不到路了。地图上山洞的尽头就剩下一个红点，却没有任何提示。而此时他获得物品的数量相当的可观，巨型吸血蝙蝠乘40000，回程券乘240，服毒乘1000。萧晨非常满意这次的收获，心满意足地往红点走去。吱吱吱，巨大的蝙蝠鸣叫声回荡在整个山洞。我去，这绝对不是一般的蝙蝠发出的声音！萧晨大惊，立即让猎斩霸刀兵们停下脚步，带着白玉飞虎上前探查。还莫等他走几步，只听到拍打翅膀的声音传来，一只巨大的蝙蝠眨眼间就朝着萧晨扑来。瞬移，萧晨根本不敢停在原地，转移到了另外一个位置，这让这只蝙蝠扑了一个空。护主心切的白玉飞虎已经扑去，可还没攻击到对方，便被对方尖锐的爪子给划出了一道伤痕。-3000，致命攻击！-100，-100，-100，大家快跑！白玉飞虎被这只巨大蝙蝠划破伤口的地方，每秒都在流失着100血量，这让萧晨丝毫不敢停留。以他的实力，根本就打不过对方，带着大家拼命逃出了这个山洞。呼呼呼！果然出了山洞，他就不再攻击了。喘着大气的众人刚才使出了吃奶的力气往洞口跑，要不是白玉飞虎凭着自己的后血条帮忙拖着，恐怕他们都要死在里面。好在大家都安全出来了，不过再看白玉飞虎身上伤痕累累，被服毒摧残的只剩下残血了。萧晨赶紧拿出了止血丹和一堆补血丹给白玉飞虎服下，让他慢慢回血。唉，看来这只自己没办法一个人解决。刚刚情况紧急，连他的信息都没来得及看。萧晨暗自想着，杀了这么多蝙蝠，他决定先去荣光村看看他们是不是已经满员了。早上看到村外流民的数量有些多，说不定又可以接任务了。一般情况下，每个村新增的流民数量都是有上限的，但是在特殊情况下，也有可能某天的流民数会暴涨，这样的不确定因素也是游戏的魅力之一。再次来到荣光村，他看到村外的流民确实少了不少，不过依然还有少量的流民。管家现在没有之前的忧心，忙碌让他没时间考虑其他问题。萧晨看见管家在不停地吩咐着刚刚被入籍的流民安排工作。萧晨上前道：“管家，刚刚我们晋升中村了，怎么门口还有流民在呢？”管家转头见是村长，便道：“大人，流民实在是太多了，升级到中村依然安排不下，需要升级到大村才可以。”果然是村里人口上限满了。萧晨问道：“那怎么样才能升级大村呢？”大人，您杀了那些吸血蝙蝠，有没有发现他们的王？蝙蝠王？是啊，大人，看来您还没杀了他。您现在只是暂时解决了我们的麻烦。只是暂时解决？萧晨有些不解。管家解释道：“是的，大人，您要想将我们的荣光村再次晋升，那您必须要消灭掉里面的那只蝙蝠王，要不然不用多久又会有吸血蝙蝠飞来的。”这是什么情况？大人，那蝙蝠王会不断的召唤来其他吸血蝙蝠听他号令。啊，这样啊，升级大村的其他条件都满足了吗？是的，大人，这些天我们建设的很快，朱剑桥寨主帮了我们很大的忙。好，那就好。萧晨原本就是要去消灭这只大蝙蝠，升级荣光村也需要杀了他，那就不能继续等下去了。可这么强的蝙蝠该怎么对付呢？让变异洞穴鬼豹来，就他够吗？还需不需要叫其他叫？萧晨暗自考虑着。一个时辰后，巨蝠洞前，萧晨让众人停下了脚步，说道：“好了，那怪物就在这个洞里，大家小心点。”这次萧晨召集了他所拥有的最强的战力，他身后跟着变异洞穴鬼豹、周牧、朱剑桥、孔元芳、秋，这些人的战力全在4级或者4级历史武将以上，至于高级武将他就不带来了，连白玉飞虎都被虐了，他们来纯粹是找死。而那边异洞穴鬼豹可是跟他沟通了半天才将他说服，他的小崽子们被留下来的白玉飞虎照看着，这样他才同意跟萧晨过来。随后众人下了马，被萧晨领进了山洞内。可刚进山洞，一群吸血蝙蝠就飞了出来。萧晨也惊叹于这蝙蝠王召唤同类的速度，这也太快了。虽然此时的数量远远不如一个时辰前，但是相信不用多久就又可以聚集到上次的程度了。这些吸血蝙蝠对于众人来说只是开胃菜，很快便来到了洞穴深处。吱吱吱，巨大的蝙蝠鸣叫声再次回荡整个山洞。他来了，大家干掉他！萧晨大喊一声，将自己退到了众人的身后，而他也没闲着，拿出一根火把，用剑将岩壁开凿出一个小洞，把火把插进洞中。一根根火把被插在岩壁上，而此时的山洞内亮如白昼。
刚刚还被蝙蝠王打得不知所措的众人，总算能够看见他的飞行线路了。巨大的身形犹如房子一般巨大，在山洞上空来回的飞翔。萧晨也看到了他的信息：巨型吸血蝙蝠王，等级、类型、领地守护兽，品阶史诗级，资质基础属性，消耗属性，技能。介绍：他不得离开巨蝠洞半步，他的使命是守护身后的传送阵，他只等待有缘人到来。第177章，不敌吸血蝙蝠王。他不仅是史诗级的怪物，还是领地守护兽，还有传送针，可这怎么打？此时朱剑桥这个憨货咧嘴笑道：主公，这只鸟好大呀，抓来烤着吃一定会很爽。吃了它病毒再向你招手。主公，那是什么？没什么，你先打败他再说其他的。好嘞，主公，你看我的。说完将自己跳出保护圈，对着蝙蝠王喊道：来啊，有种朝我来，我不怕你。蝙蝠王好像听到了他的诉求，猛地朝他飞去，那诡异的飞行轨迹让人没办法用弓箭去锁定。噗呲，负3000，致命攻击，负100，负100，负100。就在下一刻，朱剑桥还没做好准备，莫名其妙就被对方的爪子划开了一道大口子，鲜血瞬间浸染了他的肩膀。回来，你不是他的对手。让变异洞穴鬼豹顶在前面。周牧立即给了朱剑桥一个治疗，血量立即被拉满，可体内的毒素却让他不断的减血。大家小心点，这个怪物很难缠。萧晨当然知道史诗级怪物的厉害，他可比全盛时期的变异洞穴鬼豹还要强。对方的攻击力不是很强，但是要命的是持续伤害太强。然而另外还有一个不好的因素，对方在天上靠人多没什么用，不能形成合围，而他却可以从容的攻击众人。果然，萧晨的想法立马应验了。那蝙蝠王盯住朱剑桥了，就算他躲在众人身后，依然不打算放过他。巨大的翅膀随意扇动几下，又是一道诡异的轨迹飞过。他躲过众人的攻击，又是一下狠狠地抓在了朱剑桥的另外一边的肩膀上。噗呲，负3000，致命攻击，负100，负100，负100。此时的朱剑桥双倍中毒，减血速度加倍，这让萧晨看了都有些害怕。以他如今数千的血量，就算不会被秒杀，也会被毒死。没有犹豫，立即开启了护盾，保命要紧。可当他开启护盾的那一刻，立即引起了蝙蝠王的注意。他放弃了朱剑桥，再看蝙蝠王飞行的轨迹，萧晨意识到要倒霉。果然，下一刻那诡异的飞行轨迹下，他爪子抓到了萧晨的护盾上，护盾应声碎裂。好在蝙蝠王只进行了一次攻击，不能进行二次进攻，这是蝙蝠王本能的攻击方式。如果他对连续来2下，可能会杀了萧晨，但那样意味也着他要面临围攻。只要他敢停下来，萧晨一定会让对方尝尝被虐的滋味。可惜对方一击后便飞走了。而蝙蝠王改变目标的举动也让萧晨感到后悔。护盾这么一个大灯泡，谁都会注意到，也难怪对方会改变目标。随后萧晨便死死地被蝙蝠王盯住了。当他再次落下时，萧晨的剑网诀也施展开了。叮当，就一下，剑网诀再次跟护盾一样应声碎裂。这让萧晨不敢再待下去，他唯二的2大保命技能全都被破，那他留下来也只能是累赘。大喊道：保护我，他盯上我了，我要出动，帮我拖住他。萧晨很明智的选择退出。接下来众人举着武器，防止蝙蝠王再次攻击到萧晨，开始护送他出来。此时萧晨虽然被保护起来了，可其他人却成了对方的攻击对象。噗呲，负3000，致命攻击，负100，负100，负100。此时一直在为朱剑桥加血的周牧也遭受到了攻击。众人一路跑一路防御，跑出了山洞。这时候萧晨倒是毫发无伤，可其他人身上多多少少都带点伤。这次多亏了带周牧出来，要不然大家会更加的狼狈。见众人跑出山洞，那蝙蝠王再次飞回了洞中。怎么办？你们想到什么办法来对付他？萧晨看向众人，期望他们能够说出什么法子来。可众人面面相觑，皆是摇头。如果我不进去，你们可以击败他吗？众人依旧摇头。萧晨已经绝望了，这已经是他自己最强的阵容，现在依然奈何不了他，难道就没办法了？可这仅仅只是升级大村的任务，会有这么无解？萧晨怎么也想不到这个蝙蝠王这么强，系统不应该给自己无解的任务啊！想到这里，他开始仔细思考破局的关键。从进入山洞到山洞里面的每一个细节，他都想到了，根本就找不出对方的破绽。他现在完全是实力碾压。山洞里面也没有任何可以依托的地形供众人使用，而他们之中没人善于用功，这也是自己最薄弱的一环。萧晨想完外部条件，又想到了自身的条件，
发现没有一点能够奈何的了对方的。他没有死心，开始想着蝙蝠王有什么破绽。从刚刚的情况看来，他只是攻击力弱一些，防御力还是挺高的。想要磨死对方那是不可能的，到时候先死的一定会是自己。可他身上哪里又是弱点呢？眼睛打不到，翅膀戳不破。萧晨将他的全身上下想了一个遍，发现自己依然奈何不了对方。就在他的思绪陷入困局时，突然他想到了蝙蝠王信息里的最后一句话，他只等待有缘人到来。可这又是什么意思呢？有缘人？谁会是他的有缘人？怎么样才能成为有缘人？对了，地图一定就是那张残图了。萧晨总算将那幅残图想起来了，将它从戒指中取出来，仔细地开始打量起来。而图上除了那座山，那个山洞根本就看不出什么信息。怎么办？滴滴滴，滴滴滴，滴滴滴。萧晨感受着戒指的震动，又抬起戒指一看，戒指里面的另外的那张抽齐了3张的残图在强烈的抖动着。此时戒指发出了提示：叮！经过验证，您刚刚取出的藏宝图残卷和戒指中的残图吻合，请将它们合在一起。这就是空间戒指的好处，会主动提示。没有将它拿出来还没有任何反应，可拿出来后便有了提示。萧晨猜测这可能是系统为了增加游戏的可玩性，不会立即提示玩家，而是当戒指中失去后才会发出提示，免得玩家错失了这个机会。第178章瀛洲传送阵。萧晨之所以没有想到将这残图跟那3张合并，是因为他完全不认为这张地图会跟那3张是一起的。这第3张残图的地形跟其他3张完全不一样，边缘位置没有一点是能够连在一起的，就像是另外一幅。要是有一点相似，也不至于这样，可以说是毫不搭嘎的。萧晨立马将它们拿出来放到一起，神奇的事情发生了，2张完全不一样的藏宝图竟然真的合在一起了。4张残图形成了一张完整的图案。恭喜你合成跨文明传送阵地图1张。我擦！萧晨当下大喜，没想到又是一个跨文明传送阵，而且这传送阵还近在眼前。他看着地图，原来刚刚那第3张图显示的位置是这边的传送阵，而另外3张显示的是另外一个传送阵的地图。怪不得这第3张会毫无关联，这下解开了萧晨的疑惑。知道了这个跨文明传送阵，可怎么对付蝙蝠王呢？要怎么样成为有缘人呢？萧晨依然还是没有任何头绪。可谁叫他的福缘是6呢？此时完整地图的左下角，也就是第3幅图的传送阵位置开始发出亮光，红点一闪一闪着，像是在呼唤萧晨过去。萧晨当下欣喜，他知道这是在让自己过去。前世他得到的地图也是这样，只要凑齐了地图，那地图必然会提示自己什么。怀着忐忑的心，萧晨还是下令了，道：走，我们再进一次，要是这次不行的话，那就放弃这次行动。一路小心翼翼地进来，当来到每次蝙蝠王出现的地方时，没有意外，蝙蝠王的滋滋声出现了。萧晨打开护盾，他此时随时都准备逃走。众人跟他一样，同样是小心翼翼地保护着萧晨。蝙蝠王依然在他们的头顶盘旋着，正当他要进行攻击状态时，突然看见了萧晨手中的地图。他那暗红色的眼睛瞬间就变换了颜色，原本狰狞的表情此时看起来呆萌无比，随后又默默地飞走了。这下萧晨心里有了一点点的底气，看来拿着地图前来还真拿对了，不再担心蝙蝠王的攻击，大胆地朝着那红点走去。当他们来到红点处时，看见那只巨大的蝙蝠王正倒挂在传送阵前的一根柱子上，看着众人。萧晨看着他那原本吓人的红眼睛已经变得漆黑发亮，而那张月牙形的嘴巴像似在对着众人微笑。此时已经完全没有了刚刚那副可怕的模样，但是所有人看到后依旧还是全身发毛。萧晨看他现在没有任何攻击的打算，便壮着胆子慢慢接近蝙蝠王，对方没有动，又继续路过了蝙蝠王的下方，依然没有动，一直来到了传送阵前，还是没有动。这下萧晨算是彻底放心了，开始查看起这个传送阵来。此传送阵跟乌孙国的那个从外表看起来没什么区别，至于内在萧晨就不知道了。此时他的能量已经明显不足了，上面的亮光若隐若现。萧晨随手拿出了5颗不同属性的能量石换了上去。叮！您持有瀛洲传送阵地图，获得身份印记。叮！您获得了传送阵的控制权，巨型吸血蝙蝠王会时刻保护传送阵的安全。叮！请您保护好瀛洲传送阵地图，巨型吸血蝙蝠王只认图不认人，一旦丢失，您将失去此传送阵的控制权。叮！巨型吸血蝙蝠王只对瀛洲传送阵地图效忠，这是他原主人的遗物。我去，竟然是通向小月笨的地盘，萧晨的心顿时澎湃起来。前世因为进入游戏太晚，对小月笨的战斗没有尽兴，这次他要好好的去蹂躏一番。想着想着，脸上的笑容不自觉地变得极为猥琐起来。等到心情慢慢平复后，
萧晨才想明白了，自己应该是第一个来到这里的人。前3张图纸都是从别人手里得来的，只有这第4张是自己从幽冥谷得到的。看来幽冥谷的主人很可能就是这巨型吸血蝙蝠王的主人，要不然自己就算是第一个合成地图并来到这里的人，也不可能得到巨型吸血蝙蝠王的承认。既然现在这里最强的战力已经归属自己了，那自然要查看一下。宠物巨型吸血蝙蝠王，等级65，经验值25787002028万，类型领地守护兽，死亡后复活时间24小时，等级掉1级，品阶史诗级，资质6，基础属性攻击力520，防御力350，攻速0.25秒每次，闪避0.15秒每次，消耗属性血量40%万，耐力400-400，体力400-400，力量400-400，饥饿度100-100，光暗黑暗，技能致命利爪，蝠王魔毒，黑暗笼罩，缥缈星移，毒龙10天。介绍他不得离开巨蝠洞半步，他的使命是守护身后的传送阵。忠诚。萧晨又看了一下他的技能，除了致命利爪、蝠王魔毒、缥缈星移这3个是被动技能，而他们刚刚已经领教过他的厉害了。另外黑暗笼罩和毒龙10天则是没有机会领教，因为根本就没能力让他施展出来。致命利爪每次固定3000点伤害，蝠王魔毒则是每秒减血100点，持续1分钟可叠加，缥缈星移是他那诡异的飞行轨迹，而黑暗笼罩能够让一个固定空间内变得极为黑暗，这技能可是相当的偏门，但是偏偏对蝙蝠王极为的有用。最后毒龙10天是他的群攻必杀技，这技能相当的厉害，估计只有施展后萧晨才能体会到它的可怕之处。看到蝙蝠王越厉害，他就越放心，今后就算对面要是突然攻击过来也不怕。然后他拉出了自己的黑名单，除了永恒公会和圣南夜总会成为他永久的敌人，三国里暂时还没有其他敌人。而这次他的黑名单里又多出了一个，那就是所有瀛洲南倭人。只要是被萧晨标记成为敌对势力或者敌对玩家，那他们来多少就死多少。是不是要去对面看看呢？萧晨此时已经心痒难耐，这不过去可对不起好不容易得到的地图。第179章瀛洲战国世代。噗，呸呸，特么的怎么是咸的？萧晨好不容易从水下钻出来，吐了几口水，来到了岸上。刚刚他从传送阵里出来，就发现自己身在水下，而这里还相当的隐蔽，自己是在水底的一处狭缝中钻出来的。好在他浮出水面后就看到了陆地，赶紧爬上来，看着一望无际的大海，他才知道原来那传送阵是在海里，还好就在海边不远处，这要是在茫茫大海中，那就欲哭无泪了。这时候才查看起地图来，另外3张地图也亮了起来。他发现地图里传送阵所处的环境跟实际情况有些偏差，不是传送阵的位置变了，而是海平面提升了。原本传送阵所在的地方应该是一处山坳的山洞里，而被海水淹没后，那山洞都差点被一个大石头堵住了，萧晨好不容易才钻出来的。不过这样一来的好处也是显而易见的，那就是隐蔽性好。这次他就只是一个人过来，其他人全都让他们回去了，因为他不知道这边的情况怎样，万一出现在敌人老巢，立即就可以跑回来，就算跑不回来，死他一人问题也不大，而其他人却绝对不能出一丁点意外，这是他承受不起的。可能复活的变异洞穴鬼豹却怎么也不肯来，估计是领地兽的原因，萧晨也就不勉强了。他发现站着的位置是一片平地，而地图上显示附近也都是平地，用来建村刚刚好。就在他聚精会神地看着地图时，有人已经盯上他了，那人手上拿着的肯定是宝物。游戏，我们悄悄地上去砍死他，夺走那张图纸，将他献给我们的大名，我们就发了。识货的人多的是，二人一眼就看穿了萧晨手中拿着的不是凡物。不过他们也是想瞎了心，难道就看不到对方身上是什么装备？所得斯乃，要不要等一下，我叫其他人过来？不要紧的，他们就在附近，现在通知他们，让他们马上赶来，现在正是偷袭的好时机。嗨，二人开始鬼鬼祟祟，慢慢接近萧晨。咿呀咿呀，谁在给自己挠痒痒？萧晨低头一看，两个矮子正打算爬上他的膝盖上抢夺地图。我说你们两个小矮子，这是想干什么？又是一连串的鸟语。萧晨再次花钱开启了翻译系统。拔个牙喽，乖乖把你手上的东西献出来给本武士，要不然就将你死啦死啦地。小鬼子，你们这是找死，连爷爷的东西也敢抢。八嘎！萧晨还没等他们拔出自己的武器，就已经出剑了。刷刷，随手挥舞青面狼牙剑，动作干净利索，直接命中了他们的咽喉。你
二人捂着喉咙，震惊地看着萧晨。他们不明白为什么眼前这个奇装异服的新人类这么强。看着二人缓缓倒下，叮！您击杀战国时代初级武士，文明积分增加3点。叮！您击杀战国时代初级武士，文明积分增加3点，获得经验100，获得经验100。秒杀了二人，身上爆出的物品被自动收了起来，反正没有好东西，萧晨也懒得看。看他们死亡没有消失，萧晨就知道这二人是 NPC， 这让他心中多多少少松了一口气，毕竟自己的服饰一看就不是这个文明的玩家，而他的到来一定会引起这里玩家的注意，到时候可能会很麻烦。通过杀死 NPC， 他知道了自己原来来到了倭国的战国时代。他记得在游戏中，倭国一共有2个时代，一个是如今的战国时代，另外还有一个是世挺时代。战国时代一般指倭国1467年至1600年或1615年之间，它是由世挺幕府后期到安土桃山时代的这段时期。最早由甲斐国金山梨县大名武田信玄所出的《甲州法度之次第》中的第20条里写的天下战国之上。这段时间是日本最出名也是最混乱的时代，其中出现了众多的名人，里面的大名不知凡几，其中最出名的有2人，他们是织田信长和丰臣秀吉。另外世挺时代也是一个很混乱的时代，是指在1336年至1573年之间，它是倭国历史中一个特点鲜明的时代。它的名称源于幕府设在京都的世挺，一共经历了16代将军，总共237年。它是上承接镰仓时代，下开启安土桃山时代。世挺时代是由足利尊氏在京都世挺建立了武家政权开始的，此后经历了南北朝对立的时代，最后是由第16代将军足利义昭被织田信长驱逐出京师，宣告世挺时代结束。可见2个时代的历史都是交织在一起的，不过在游戏里却不会重合，因为世挺时代的开始时间是1336年，而游戏里的战国时代开启的时间是织田信长成年的时间1554年。在他看来，战国时代比世挺时代更加的疯狂，因为这里名人更多。倭国人自己也认为战国时代才是他们历史中最精彩的一段时期，因为他们出的历史游戏大多都是跟战国时代有关系。萧晨一看四下无人，这可是一个难得的建村机会，这里的土地又很平整，足以用来发展农业。他打算在这里慢慢猥琐发育，等到时机成熟就出兵大杀四方。于是便来到了一处合适的地方，将建村令拿出来，狠狠地插进了土里。叮！是否在瀛州建村？因为您不是战国时代玩家，如果确认建村，将会迎来疯狂的打击。叮！因为您是第一个在其他文明自由领地外建村的玩家，如果成功守住了，您将获得巨大的收获。这一下萧晨立即听傻眼了，他不是因为自己又成了游戏第1人，而是听到会遭受到疯狂的打击，这特么好吓人啊！要知道这些倭人都是疯子，要是被他们发现入侵者，自己不就是捅了马蜂窝吗？一时间难以抉择。要是守住了，好处是巨大的，可要是失败了，那有可能传送阵就暴露了。叮！请问是否在瀛州建村？第180章，恶魔走了，天神来了。否。最后萧晨还是放弃了，反复考量之后，他觉得自己没有实力守住对方的反扑，以如今自己的实力和整个战国时代为敌，这纯粹是在找死，他自己还没疯。刚刚考虑好，又来了一群苍蝇。人呢？刚刚他们飞鸽信上来说就在这附近，那里有个人，我们过去看看。可还没走近，便看到同伴的尸体倒在此人的身下，当下大怒道：杀了他！是他杀了山口君。这群人足有数十人，他们看到萧晨仅1人，便面目狰狞着冲杀过来。萧晨见对方只是很普通的小喽啰，冷冷一笑，现在可不是人多就能胜利的，立即举剑迎敌，一剑杀1人，同时脚下的步伐丝毫没有受到对方人多的影响，辗转腾挪间已经将他们全都一一秒杀。杀完这些积分增长的不多，经验值跟积分一样，这些人比刚刚那2人更加的不堪。不过杀倭寇萧晨很喜欢，他可是立誓要对倭国赶尽杀绝的。与此同时，又有一批人来了，同样又是几十人。萧晨没有任何的迟疑，提剑迎着倭人便是一通虐杀，不出2分钟又死光了。快跑！恶魔来了，这人太厉害，我们打不过他，快找大名。另外还有几支队伍见这边死了这么多人，顿时被吓破了胆，一股脑的跑了。怎么不是一起来的，而是零零散散的过来？难道他们是来找东西的？这里会有什么东西呢？萧晨很纳闷，自己怎么一来倭国就碰到这么多人。对方跑走他倒是没有害怕，他们口中的大名实际相当于县令这般大小，只是大名的实力有强有弱，强的诸如织田信长，弱的可能就是一个小镇长。他不知道现在此地的大名是谁，
先等他们招呼来人再说。再次继续摊开刚刚还没看完的地图，开始查找这些人可能要寻找的东西。可他在这地图上看来看去，愣是没有看出来他们要寻找什么东西。NPC 可不是玩家，他们不会去打什么 BOSS， 所以也只能是来寻找某个物品的。没有啊，这一带根本就没有什么好东西，要资源没资源，除了大海就是能种上一点粮食的土地。看了许久他都不明白是为了找什么。他没有完全依赖地图，毕竟这图可能年代久远，很多东西都已物是人非。自己也在周围逛了逛，确实没有任何发现。直到他看到不远处有人来了。你们说的那个恶魔呢？大明，他就在那里杀了我们的。你们说他的装束打扮很奇怪。是的，他不像是我们瀛州人。哦，那你说他们是哪里人？不知道，大人。难道他是从那个地方来的？这人暗道，既然来了，那就仔细看看是不是真的在这里。这位大明不再问了，他拿出了跟萧晨几乎相同的地图查看起来。就应该在这一带了。这次一定要找出那传送阵。等他想完，命令道：不用管那人了，他可能走了。你们继续寻找传送阵，找到了本大明大大有赏。嗨。话音刚落，他手中的地图突然不见了。没错，就这样凭空消失了。那你，这是什么情况？刚刚突然感觉有人拽了一下手中的地图就不见了，难道是天神发威了？这位大明越想越觉得有可能，战战兢兢地跪在地上大呼：天神在上，小人道明寺，你要地图尽管拿去。其他人也不明所以，跟着他大呼道：天神保佑，天神保佑。就在众人大呼小叫时，这个道明寺大明突然一个趔趄，险些摔在地上。天神恕罪，天神难道不想小人待在这里吗？小人这就走。说完大喊道：快走，再不走天神就要发怒了。于是便带着一众人等慌慌张张地跑走了。等他们走后，萧晨露出了笑容，他拿出了刚刚从那道明寺夺来的地图，便看了起来。他刚才可是使用了一颗全天候隐身丹，原本他还不放心，故意将自己整个人出现在对方的身边，对方完全看不见自己，于是便趁他放松时一手夺了过来。后来见他还不肯走，便直接踹了他一脚。没想到对方竟然想多了，看着对方的地图，原来这图也是合并在一起的藏宝图。它上面也有一个传送阵，写着乌孙传送阵，那肯定就是自己这个传送阵无疑了。只是他没有标明具体坐标，只有大概一个范围，这就让人抓瞎了。谁能想到这传送阵是在水下呢？不对，不是天神，是我的地图被人偷走了。这位大明越想就越觉得不对，没道理天神来了连面都不见啊。再说了，刚刚确实感觉到有人拽我的地图。想到这里，他大喊道：不好，我的地图被偷了，一定是会隐身术的忍者干的。八嘎，我被骗了，走，跟我回去，杀了那小子。众人又气势汹汹地杀了回去。可当他们再次来到原来的地方，依旧是空空如也，啥也没有。道明寺无奈地摸着额头，大为不解。难道是我想错了？真的是天神驾临了？难道他是对我有意见吗？此时的萧晨早已来到某棵树上，看着对方去而复返。这道明寺现在反而不走了，他可能在等着萧晨隐身术消失吧。可是让他失望的是，他这样永远也找不到是谁偷走了他的地图。半个时辰后，道明寺也有些等得不耐烦了，暗道：看来真的不是忍者所为。然后又跪下来道：天神赎罪，我不是不相信你，我只是在试探那个忍者。说完又带着手下往来路而回。萧晨将那张刚刚得来的地图看得差不多了，正想下来的萧晨又一次无语了，因为他看见这个道明寺又回来了。这尼玛也太小心了吧，还有完没完了？那全天候隐身丹可是稀罕物，自己能省则省，他可不想为了这个人而再浪费一颗。第181章出境瀛州城。刚刚这一颗用了是真赚大了，这图要是在对方手上，某一天对方开窍了，只要命人在海里搜寻，迟早会被找到，自己那边可就麻烦大了。最后看着道明寺不甘地走了，萧晨这才下了树，见四下无人，他便迈开大步朝着那些人退走的方向走去。如今他对战国时代的倭国所处的位置一无所知，只能沿着对方的来路跟去。可恶，这次非但没有找到那个人，反而差点惹怒了天神。道明寺气的快要拍桌子了，但他不是因为丢了藏宝图而生气，那藏宝图对他来讲一切还都是未知，他不明白乌孙传送阵的意义，对他来讲可能就是少去了一个地方而已。但是竟然让那个人类杀了自己这么多手下，而他却没办法找回场子，这让他很没面子。你看清楚那人的样貌了吗？
没有大人，距离太远，看不清楚。不过他穿得很奇怪。那你把它画出来。是，大人。一炷香后，属下把画好的画交给了道明寺。八嘎，你画的是个什么东西？这个样子，你让我怎么找？看到一团浆糊一样的画，道明寺气不打一处来。嗨嗨，大人息怒。不过对方有一个很明显的特征。什么特征？他很高。很高？有多高？大人，你只在他的胸膛这里。什么？这么高？难道是天神降世？不是大人，他是新人类，只有新人类才会有那样的服装。我知道了，可这又有什么用呢？新人类不都是这么高吗？你再想想他长什么样子，还要把他的衣服画得清楚一些。嗨，道明寺很失望，到头来什么线索也没得到。一路上有太多的人对他指指点点，甚至有倭国玩家都上前打量萧晨这身装备是哪里来的。来到城门口，感觉这样进去不妥，进城就更不妥了。于是拿出了刚刚那些死人掉落的物品，打算找件衣服裤子穿。婴儿装。再看萧晨，他硬生生把长袖上衣穿成了露脐 T 恤。尼玛，这也太小了。萧晨好不容易从这么多衣服中挑出了一条稍微长一点的衣服，这下应该可以了吧？从婴儿装变成了儿童装，这样已经很不容易了，他实在找不出更大的了，也只能这样了。萧晨暗叹，这样也好，起码不会被人认为是怪人，但却会让人将他当作白痴看待。看着人们怪异的眼神，萧晨忍了，要不然还能怎样？当他来到门口处时，发现了一张自己的画像，可这应该不能算自己的画像，画中人样貌模糊，着装模糊，唯一可以认清的是衣服的样式。要是他穿着那身进城的话，保准会被认出来。他没想到自己这么快就被通缉了，不过好在服饰已经换了，现在也能安心进城。萧晨大摇大摆进了城，样子看起来就是妥妥的大傻子。为了不至于这么显眼，他还是决定去服装店先买套合身的衣服。老板，买衣服了。伊拉虾伊马塞，请问您看中了哪一款？随便吧。萧晨随意的看了起来，很快他便相中了一款样子看起来颇为朴素的衣服。就这款吧。有我这么大的衣服吗？有的，我这就给你去拿。看来玩家也经常来他这里买衣服，要不然不会这么轻易买到。很快女服务员便拿出了一套给萧晨，一穿之下还真的很合身。只见对方开始犯着花痴，呆呆的看着萧晨。怎么了？这衣服不好看？不，客人，这衣服太合您的身材了，简直完美，跟刚刚那身没得比。这话听得舒服。这样吧，看你这么能说的份上，再去给我拿1000套出来，我都买了。这话说的萧晨美滋滋的，不过也让他有了一个新的想法。他觉得自己不能单枪匹马的在这里打斗，这能杀多少人？要是能够带上上千人，偷偷的先潜伏到城内，拿下这里，还不是轻而易举的事情？可服务员却打断了他的想法，连忙90度鞠躬道歉。非常对不起，我们现在没有这么多衣服，如果您要这么多的话，请先付清，我们会为您制作的。哦，那需要多久？客人只需要2天时间就可以了。萧晨点头，这点时间能等。需要多少钱？客人需要10斤。一听到要这么多，萧晨没有犹豫，直接给了。这点钱现在还是能轻松拿出来的。现在因为物价飞涨，每天赚到100金币还是可以的。这点钱跟还没兑换信用币比起来，简直就是毛毛雨。不过很快，他的转职衙门又可以迎来转职高潮了。而这一次的转职费用比第一次可贵了5倍，那也就是每人50铜，对玩家来说还是付得起的。到时候又可以赚一笔，可以说越到后面转职衙门赚的越多。多谢客人，您2天后就可以来拿了。客人，您是住店还是喝酒？又是酒馆，这已经是萧晨的定式了。只要来到一个陌生的城镇，那就必须去到酒馆打卡。不为别的，就因为这里有很多消息。虽然消息都是真假不一，不过多多少少都能打听出一些有用的信息。来点清酒和一点下酒菜。好嘞，请稍等，马上就来。小二甩着毛巾离去，马上又端着一壶小酒过来。客人，您的酒来了，请慢用。萧晨随意的将酒倒在了一个木质的小酒杯里，试着尝了一口。呸，这是什么酒？大而无味，跟马尿似的。萧晨满脸的嫌弃，大喊道：小二，回来，这是什么酒？怎么这么难喝？将你们店里最好的酒拿上来。小二急急忙忙赶来，听到萧晨的话，为难的道：对不起客人，这已经是我们最好的酒了。这时的清酒不过是比浊酒稍微高级一些，他只是把浊酒经过简单的过滤得到的，跟萧晨的醉云仙根本就没法比。什么破店，连壶好酒都没有，你们还开什么店？对不起，对不起。小二只是一个劲的道歉，可这话却被人听到了，对方不干了。第182章，倭人大神喝的酒。
八嘎，你是什么人？竟敢说我们的清酒难喝？此人不是掌柜，而是一位看起来颇为有钱的妇人。我是什么人不重要，这酒这么难喝，还不让人说了？哼，你要是敢说有什么酒比它更好喝，你就拿出来。这倭人也是莫名其妙，自己就抱怨一句，也能有这么大的反应。不过气势上他可不能输，道：你想要更好的酒是吧？看好了，这是我带来的酒，能看到这酒是你三生有幸，就凭你一个新人类，你有什么能耐得到好酒？话没说完，便硬生生的停住了，因为他闻到了一阵酒香。这酒香有一种致命的诱惑力，让他的酒虫从喉咙中蹦出来。萧晨笑眯眯的将打开的醉云仙倒在了墓碑里，然后开始闭眼细细品味着它的美好。此时萧晨脸上的神情极为陶醉，等他睁开眼时，差点把他吓到，自己被这些倭人给包围了。我说你们围在我这桌干嘛？萧晨刚说完，其他人急不可耐的开口了。那个能不能让我也尝一口？是啊是啊，好香啊，可以让我们喝一点点吗？就一点，要是不行，我买一点喝好吗？这香味我受不了了。酒香把周围几桌的人全引过来了，他们嚷着要尝尝，萧晨当然不会舍不得。这酒他打算要在倭国进行销售，给他们尝尝鲜还是没问题的。这是他找帮手的时候顺便去野狼寨拿来的，酒必须随身备着，要不然用到的时候可就要抓瞎了。看你们这么热情的份上，我给你们每人一小杯，喝了就没有了。阿里嘎多，阿里嘎多！一个个立即将自己手中早已拿来的杯子放在了桌上，每人用期盼的眼神看着坛中之酒。鼓鼓鼓鼓鼓鼓！酒杯被一杯杯倒满后，众人疯了一般的去拿桌上酒，拿到手上后却故作高深，一个个拿着酒杯，闭眼深深的吸了一口酒香。此时啧啧的赞叹声不约而同的响起。好酒，从来没有闻到过这么香的酒，看来这酒一定不凡。是啊，酒中散发着浓烈的芬芳，让人意醉神迷。想必这酒一定用了很珍贵的材料制作而成的。此话一出，被众人鄙视了，他们眼神中表达的意思是，这还用你说，我们早已知晓。不过萧晨便接着道，当然是好酒了，刚刚你们这一杯就值1金币。对于这种没见过世面的倭人可不会客气，能说多高就多高。他这一出口，众人为之啧舌。什么？这么贵？你是不是被人骗了？这酒是用金子做的吗？萧晨不想听他们聒噪，便出声阻止道，都给我闭嘴，给你们这杯酒不用钱，你们只管喝。记住，我这酒叫醉云仙，仙人喝了都会醉，可不是你们平时喝的这种马尿。仙人是什么？仙人就是你们口中的神。哦，你的意思是说，这酒原本是我们的神喝的吗？你要是这么理解也可以。萧晨没想到这个时候的倭人还这么的单纯。大神的酒是无价的，我们今天也能喝到大神才能喝的酒，这是我们的荣光。说完拿起来一口将酒倒在了自己的嘴中。可正当他将要往下咽时，噗，刚到喉咙的酒直接被他喷了出来。众人都是一脸懵逼的看着他。萧晨这时候出来训斥道，八嘎，不会喝别喝，白白浪费我的酒，快把地上的舔干净。嗨，这是大神的酒，我不能浪费。说完真的开始在地上将那还没被渗进土里的酒给一一舔干。果然是好酒，就是太辣。这让萧晨看得瞠目结舌，自己只是一句随意的话，这人居然当真了。看来搬出他们所谓的大神还真是有用。这里的男性不仅生性嗜杀，还愚昧，要是可以好好利用的话，说不定自己以后可以在倭国横着走。萧晨觉得自己应该着手规划自己以后在瀛州的布置了。再看其他人，他们可不敢像这人一口干了，而是小小的抿了一口，辛辣中带一点苦涩，回味又是那样的与众不同。哈！众人无不呼出一口气。好酒！大神喝的酒果然与众不同。众人开始端着酒回到他们的桌上，一边吃着下酒菜，一边品着醉云仙。还别说，这酒还真容易醉。一小杯喝完，有人已经不胜酒力，更多的人则还在回味刚刚那般滋味。请问这位大人，不知道这酒能不能卖我？没问题，你要吗？这酒一杯就是1金币，你要的话，这一坛我卖给你100金币，我这里可不止100杯哦。怎么样？萧晨还以为对方会还价，哪知他说道，没问题，给，这是100金币。萧晨不是没见过这么多钱，而是没见过如此豪爽的买家，任何废话没有，直接买下。给了钱，对方继续说道，不知道大人还有没有，我还要。这下萧晨为难的了，他很想继续再卖，可刚刚自己说了，这可是仙人的酒，当然不可能有很多，便说道，没有了，暂时我就只有这一坛，那真是太遗憾了。对方叹息道。萧晨可不管他，暗自偷笑，刚刚付出去的100金币转眼就赚了回来。可接下去
萧晨便看傻了。这人高喊道：“大家都听到了吧？这位大人说他就只有一坛酒，你们要是想喝的话，一杯2金币，要的赶紧来买，迟了就没了。”我擦，还有这操作？这尼玛转手就翻倍赚啊！这时，其他刚刚还没品尝到的人纷纷都想着去买一杯。萧晨看得啧舌不已，这里的倭人这么有钱吗？要知道，这可是2枚金币啊，才换这么一小杯。转眼间，这酒馆里很多人都被他那独具魅力的说话方式给吸引了。萧晨发出一声感叹：“这人不错，是个人才。”第183章，画地归集。酒馆里的人显然消化不了这么多酒，不过也让他回了不少本钱。见他正要走人，萧晨觉得这人是个人才，便起了拉拢之意。买酒的那个，莫走。大人，你叫我。萧晨点头道：“不知道你想不想赚到更多的钱？”啊，大人的意思是，你如果想要赚大钱，那就跟着我混；如果不想，我就不说下去了。说完，静静地看着对方。大人，你是不是说你手里还有酒？萧晨微笑不语。大人，你不是说这是大神喝的酒吗？这酒应该不多了吧？对方这是在试探萧晨，不过萧晨不在意，道：“难道大神喝的酒就不能酿造吗？那他喝完了怎么办？”大人，你是说你有办法偷到这酒是吗？萧晨不否认也不承认道：“你不用管我是怎么弄到酒的，你只需要知道一件事，那就是这酒只有我能有，其他人没办法弄到，而且是可以长期持续供应给你的。大人，你保证可以持续提供给我吗？”那当然，这又不难。那大人能不能先给我几坛酒，让我售卖几天？不过我可没有钱了，我刚刚给大人的钱还是借别人的。你是做什么的？大人，我只管说，我是给人放贷的，就是借别人的钱再去放高利贷给他人。萧晨点头，原来是一个混子。看你年纪轻轻，长久做这事也不是个办法。这2坛酒你先拿着卖，卖完了再把钱还给我。此人顿时大喜，道：“多谢大人，小的卖完一定回到这里还钱。”不瞒大人，小的祖上就是酿酒的，可惜生意一直不大好，小的没办法，只能搞一点副业，将酿酒这门生意维持下去。这话萧晨也不知道是真是假，便问道：“你叫什么名字？”小的名叫岛井宗室。萧晨根本就不知道这是什么名字，赶紧切换出去查看了一下信息。还好他在战国时期还是一个名人，可以查到岛井宗室，博多的3杰之一的商人，另外2位商人是神屋宗战和大贺宗博。他家相传出身低贱，他的祖先确实曾经从事酿酒行业，而他正是奸淫当铺放款。网传岛井宗室是在元和元年，也就是1615病死的，当时他77岁，而这里是1539年，也就是说他才15岁。可看他长相不可能15，起码20了。萧晨问道：“你今年多大了？”大人，小的今年21了。看来网上说的年龄也不准确。萧晨既然知道了他是谁，那就更不用担心对方的能力问题了。现在唯一的问题是不知道他的品性如何，对方要是敢耍赖，那说明自己看错他了，也就没有培养下去的必要，这对自己反而是一件好事。要是他如约将钱交给自己，那跟他合作下去就没什么大问题了。那好吧，你先把这酒拿着。好嘞，大人，我这就去找人将酒卖出去。萧晨可不会去限制他怎么卖酒，毕竟他是这里的地头蛇，自然知道怎么做。不过就在对方要离去时，萧晨再次叫住了他。等一下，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各个大名的消息？大人，现在的大名无非都在斗来斗去，不过小的却听到一件有趣的小道消息。什么小道消息？我听说斋藤道三将权力被迫让于长子斋藤义龙，剃发隐居了。这事也叫有趣？大人，小的还没说完，你听我说。斋藤道三他有个女儿叫斋藤龟蝶，今年19岁，原本他和织田信长订婚了，可这次织田没有帮他父亲，这让斋藤龟蝶很失望，为此他决定不再跟织田信长结婚，听说他逃婚了。哦，逃婚？那就逃好了，反正也不能便宜了我。萧晨也只能将他当做一个花边新闻来看待，别说斋藤龟蝶，他根本就不知道对方是谁。要是就算斋藤龟蝶来到他的面前求着收了对方，他都要考虑一下能不能承受得了织田信长的怒火。还有什么消息吗？没有，其他消息都很假，我就不说了。好吧。萧晨感觉这斋藤龟蝶逃婚的事假的不能再假了，他还拿出来说，那我先走了。等到对方走后，萧晨也起身离去了。他还有好些事情没有做呢，不能一直在这里待着，等过2天再来也无妨。再次回到乌孙国传送阵的时候，已经是夜晚了，只能去下线学习。等到再次上线后，
萧晨便来到了巨符洞门口，拿出了建村令。叮，是否使用建村令在这里建村？是。恭喜村长萧晨，请为你的村子取名灭日。这次取名可就不能随意了，他好不容易想了一个威风又目标明确的名字。现在这里依然除了村长行政处和告示栏，啥也没有。在这里建村的好处是直接断了外人偷偷进来或者出去的念头，到时候只要在两边树立起围墙，进出都要经过他这个灭日村。以后要是跟倭寇发生大战，那自己这里就是桥头堡，先别其他的，单说传送阵的费用就赚大了。另外还有装备维修、物资补充等等，就算为了抗倭大业，萧晨牺牲一些利润，那赚的钱也不会少。而接下来就是要将乌孙国的补偿进行圈地了。这次为了帮乌孙，死了7万多人，死1人得到100亩土地，换算成面积的话，足足大概5000万平方米，也就是50平方公里。现实中这就相当于一个小型城市的面积了，当然在游戏里是不可能的，顶多只有一个镇的面积。这让萧晨画圈极为的爽。他先是将巨符洞里的传送阵作为这次的起点，然后一路画到了牛尾山寨，再然后又画到了荣光村，最后又将整个画面拉宽，直到他将剩余的面积全都画完才停下来。要不是对方要求是无主之地，他肯定不会这么画，他一定会将其他跨文明传送阵找到后，将它们圈起来归自己。而这些圈起来的地今后可全都是自己的，现在看起来这些地除了养马就没什么用处了。要是今后开放给玩家们呢？只要他们在自己的领地建村，就要给自己交税。这里可是自己的私人领地，大汉管不着，乌孙也管不着。想到这里，萧晨又开心的笑了。第184章和亲花千错。圈地完成收工后，将荣光村升级到大村，回到牛尾山寨后，又将秋和他的族人们一并带回了灭日村。将500人入籍后，秋马上找到萧晨说道：“主公，我们是草原的勇士，请为我们准备500匹马。”行，没问题。这是小事情，荣光村里如今可是养了将近2000匹。对方没有说需要驯化的，反正这些人都是养马的高手。萧晨很快就让苏双牵了500匹未驯化的马。果然很快在大量物资的加持下，系统检测完毕，萧晨顺利将灭日升级到了中村。然而第一时间，灭日村又满员了。主公，我们是草原的勇士，请为我们再准备1000匹马。好，萧晨又让苏双去牵1000匹过来。1个时辰后，灭日升级到了大村，秋的2000多位族人们总算有了一个安身立命之所。没想到灭日村的晋级任务这么简单，这跟荣光村没法比。至此，萧晨的所有7个附属村都成了大村。此时他所有村子可容纳的人数达到了4万人。不过现在除了牛头、牛尾2个山寨已达到5000人满员，其他村子全都未满，不仅没满，而且还很空缺。秋，这个村子以后就交给你和你的族人了。我如今在乌孙拥有了大量的自由领地，你们月支可以自由的生活，只要不出我们的领地，进入到乌孙国。是，多谢主公，为我的族人考虑。不用客气，今后我领地内的子民都将会是一家人，而你们的责任就是保卫家人的安全。是，主公，我一定不会让家人们受到任何伤害，除非从我的尸体上踏过去。萧晨偷偷查看了一下他的忠诚度，发现已经达到86点了。好，另外，你眼前的这个巨符洞，没有我的命令，任何人不得进去，擅自进去则杀。是，我一定让族人们看守好此洞。还有，如果有谁从这个洞口出来，也一律杀无赦。是。好了，接下来村里安排流民的事情就交给你了，你要负责将灭日村管好。是。秋的回答简单而有力量，萧晨很满意。当萧晨回到牛尾寨，打算回大汉时，一队人马从远处走来。萧晨见他们装束很特别，感觉像是过某种节日。他们穿着红色的上衣，下身一袭洁白的百褶裙，最奇怪的是头戴着一顶筒状的帽子，顶部还插着白色的羽毛，每人手上还拿着一把不认识的乐器，声音格外的动人。他很好奇，想着看看对方来这里到底是干什么，便没有急着回去。一群人载歌载舞的到来，萧晨也不能大门紧闭，况且领头的还是上次那位使者，赶紧开门让他们进来。我尊敬的驸马，我这次是特地将公主带来跟你成亲的。成亲？这么快？你要是暂时不想成亲也没关系，我们的昆弥已经将公主许配给你了，她就是你的人了。什么时候成亲？你说了算。萧晨点头，抬头看到了队伍中间一辆硕大的马车，想必就是烈椒迷的妹妹了。今天的主角是花千错，萧晨便站在门口迎接。萧晨哥哥。萧晨对刚从马车上下来的一位姑娘叫他哥哥，有些懵，自己貌似跟他还不熟吧？他知道这人应该就是花千错了，礼貌地说道：“你好，花姑娘。”
萧晨下意识地感觉自己对他的称呼有些不妥。萧晨哥哥，你不认识我了吗？我们认识吗？萧晨再次被他搞懵了。我不是来过这里的吗？来过。萧晨还在努力地回忆着到底自己什么时候见过他，可无论怎么想也想不起来，只是确实有一点点面熟。我真的不记得了，能不能提醒我一下？萧晨问道。这样你认出来了吗？花千错突然变了一个声音，这下萧晨总算想起来了。你就是那天那个使者。是啊，萧晨哥哥，看来你对我的印象还是很深的呀。还真没想到你会女扮男装。在游戏中的女扮男装可不是电视剧中的样子，一眼就可以认出来。这里的女扮男装是真的可以达到以假乱真的效果。我还不是想早点看到我未来的夫君，我哥哥把我许配给你了，我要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萧晨笑着点头道，既然这次你能出现，那说明我很符合你心中丈夫的标准。这时花千错难得有害羞的表情，没想到你害羞的样子真美。萧晨看花千错有一种巾帼英雄的感觉，她的美不是汉朝女子婉约的柔美，比之李默也是完全不同的类型。她给人的感觉有种英姿飒爽的风采，脸型偏硬朗，但是也很美。虽然内心很反感政治婚姻，但是作为将来的一方霸主，她必须接受。好在对方不丑，这让她内心也好受一些。萧晨哥哥，你也很帅。哈哈哈，那是当然，哥哥我当然帅了。走走，我去给你安排房间。萧晨哥哥，我不想在你们大汉住着，我住不习惯，我想住在草原上。草原？这可太好了。萧晨很高兴，差点就说漏嘴了。他可不想对方回大汉，这要是被夏千雪知道了，萧晨真的是百口莫辩。你也认为这样好啊？我还担心你不答应呢，看来还是萧晨哥哥对我最好了。萧晨看得出来他很开朗，确实是草原儿女应有的性格。那等下我将你安排在荣光村吧，离这里不远的一个村子里。好啊好啊。见二人亲亲我身无旁人的样子，那位使者看后很高兴，这样他也可以放心的跟昆迷回复了。他来到二人跟前道，大人，看到你们相互中意，我们昆迷一定会很高兴的，我代昆迷祝你们一生幸福。好，多谢。大人，你是不是已经将领地都已经画好了？要是好了的话，让我确认一下就能正式生效了。好。第185章急需造船厂图纸。等到将他的领地确认完毕后，使者也完成了自己的使命，带着送亲的队伍回去复命了。而萧晨也将花千错安置在荣光村，以花千错的身份让他成为荣光村长是绰绰有余的。那位管家顺理成章的成为了他的副手，而萧晨并没有留下来。虽然对方名义上是他的女人，可萧晨下不去手啊。各种原因还是因为对方太嫩了。萧晨带上了荣光村里剩下的500匹战马，回到了荣耀村。如今主村的村民兑换已经重新开放，没有了限制。他戒指里虽然青铜的野兽不多，但是荣耀村仓库里多呀。黑山刀盾兵每日都在村外打猎，打到的猎物无数，除了普通野兽就属青铜级的最多。另外黑铁级的也有一些，但不是很多。他们对付黑铁级的野兽会有一定的危险性，除非合力，否则单挑是不被允许的。这些事情都被周九良安排得非常好，一直以来黑山刀盾兵都没有损失，而士气和成长度一直都保持在100。这个成长度并不是说训练到100的就不会下降了，他们只要疏于训练照样会下降。那士气也是一样。这次他来主村最大的目的还是将这500匹战马给配上主人。没错，他是冲着西凉铁骑来的。他打算将这些人训练成西凉铁骑后，将他们全都带去倭国。虽然倭国面积小多山，不利于骑兵作战，但是小股骑兵在平原地带作战还是没什么问题的。而将来对付倭国的利器还是战舰，只是如今村里空有码头，而没有能力造船。他对此也办法不多，战舰图纸可不会轻易流到市场上面。萧晨先是将大量的青铜猎物兑换了500名高级普通农民，因为领地的属性能自动增加1级品阶，所以萧晨才可以在短时间内获取大量高级人才。不过也到此为止了，因为普通人才的品阶最高也就是高级，至于更高等阶的特殊人才，那就需要用特殊人才选项来进行兑换了。萧晨因为被限制的原因，到现在只进行1次特殊人才兑换。那位被兑换来的人正是专家级酿酒师何高，原本是每7天才能兑换1次，现在倒好变成了1个月兑换1次。他先将特殊兑换放在一边，将那些高级农民和战马全都带到军营去转职。西凉铁骑转职费用每人2金，这费用是真的高。然后就让他们将成长度训练到满值再出来。至于这次转职的费用，萧晨足足花了1000金币，也就是1000万信用币，一般人还真是消费不起。好在他这几天的收入刚好可以将这笔巨款给支付掉。忙完西凉铁骑的事，萧晨再次来到兑换窗口前，拿出几头黑铁级的猎物。他很想用白银级的猎物兑换，
可戒指中就只有一头白银级的香山黑熊，根本就不够，留着它以后还可以给白玉飞虎晋升用。最后他还是拿出了黑铁级的猎物，用来兑换特殊人才。刚刚兑换好，热闹的响声打破了村子的宁静。Doom Doom 奇力矿 Doom Doom 奇力矿。咦，村里谁家办喜事了？萧晨很意外，好奇心驱使他连召唤出什么人才也不管了，急匆匆跑过去看热闹。这种事情可不多，萧晨一路随着声音寻来。这不是诸葛归家吗？难道他想通了？这可不容易啊！萧晨笑呵呵的上前恭喜：“诸葛兄，恭喜恭喜！恭喜你将来再得贵子！”主公，别开玩笑了，属下如今全身心的教他们学习，实在照顾不过来他们的生活，只能听取主公的意见，再娶一位贤妻。既然你想开了，那就好好对待现在这位妻子吧。是主公。来都来了，萧晨不能不进去。游戏中的结婚仪式倒是很快，没有大摆宴席，只有简单的夫妻对拜仪式。等他们成婚后，萧晨便离去了。既然现在又有了老婆，那诸葛亮的弟弟诸葛均想必很快就会出生了。虽然诸葛均没办法跟两位哥哥相比，但好歹也算是一位人才，作为镇长应该是没问题的。等他回到了刘明出生点，发现并没有任何人才。人呢？跑了。萧晨急忙跑去询问管家，管家有没有看见刚刚刷出来的人？主公，那人找了你好一会儿，没找到你吗？没有呢，我刚刚有事了。哦，那他可能去河边码头了。刚刚一直跟我絮叨，问我有没有码头，有没有造船厂。好，我现在就去码头看看。萧晨立即来到了码头的位置。虽然这一级码头已经建成好久了，不过萧晨依旧不能建造任何船只，因为缺少一个造船厂。空空荡荡的码头如今都落了一层薄薄的灰，空置的码头没人打理。码头里只有一人显得特别的显眼，此人应该就是了。萧晨来到此人身边道：“我是萧晨，荣耀村的村长，属下应早传，拜见主公。”兑换出来的特殊人物就是这点好，不用培养亲密度，直接认主。姓名应早传，职业专家级造船师，技能造船，能力能够制造1级和2级的渔船，其他船只需要相应的图纸，忠诚度60。主公，我们虽然有了码头，但是还缺少造船厂，我才可以开始造船。此时急不来，你再等等。可是主公，这样下去我就无事可做了。萧晨看他愁眉苦脸，再一看对方的忠诚度居然直接下降了一点，这吓了他一跳，赶紧补救道：“你放心，我会尽快去弄到造船厂图纸的。要不你先去挑选助手，先培养他们，等他们出师了，那你就有帮手了。”好的，主公，我这就选人。看到他总算露出了笑脸，那降下去的忠诚度也又升了回来，这下萧晨算是放心了。不过他要尽快去弄到图纸，要不然这样下去对方迟早会跑了。萧晨估计对方是个工作狂，没事情做他还不乐意了。看着对方离去，他想着该去哪里弄到图纸。第186章大旱大旱，太平道黄巾军发展加速。叮，阳都县大旱加剧，蒙田收成减产50%。此系统一出，顿时人心浮动，所有人都知道这意味着什么。黄金玩家开始躁动了，他们的好时光要来临了。而朝廷玩家们则是忧心忡忡，他们不仅要担心自己的良田减产，还要担心物价上涨。原本因为开了兑换系统，所有物资都涨了不少，而现在恐怕又要继续上涨了。萧晨正在寻求对策，周九良来了。主公，目前河水水位下降，我们的良田得不到灌溉，恐怕会颗粒无收。什么？颗粒无收？不是减产一半吗？周老怎么会这样？主公，不止一半。你看，我们的码头的水位原本很接近岸地，现在都靠近腰部了。现在农田都好几天没水灌溉了，而且最近恐怕也不会下雨了。这样下去，我们田里的作物可就要死光了。下雨？萧晨听到对方说到下雨，他就放心了。下点雨还不简单吗？我们村里现在有多少良田了？带我去看看。好的，主公。我们边走边说。我们荣耀村目前所有的1600亩的土地已经开垦完毕，现在所有的作物都很危险，尤其是那100棵玉面青，它们还都刚刚长成，很容易就死了。二人走着走着，来到了田边，看着农田里蔫不拉几的农作物，农田里的土地隐隐有开裂的迹象。萧晨又来到他最为重视的玉面青这里，看着这些小树苗耷拉着树叶，很明显再不浇水的话就完蛋了。萧晨心疼道：这鬼天气不知道什么时候才结束。眯眼看着耀眼的大太阳，正盘算着要下多大的雨。而大牛村的村长牛根生也来了。村长，不好了不好了，我们大牛村的农作物都要干旱死了。好的，我明白了，你们看好了，
等下雨水够了的时候，一定要喊我。萧晨还想等着巨树村的牛顿来这里求援，可根本就看不见对方的人影。再说对方基本也不依靠那点粮食生活。萧晨想想也就算了，再说了，对方那边的面积太大了，他可没能力照到这么大的面积。有了上次的经验后，这次萧晨倒是轻松了很多，表情没有上次那么的夸张了。此时天空中凭空出现了一朵乌云，而且越积越大，将头顶的太阳完全挡住。闪电夹杂着响雷在耳边炸响，要不是自己在施法，萧晨早就躲到屋子里躲雨去了。轰隆隆，轰隆隆，轰隆隆，哗啦啦，大雨说来就来。两位看到萧晨神乎其技，当场就跪了下来，高喊神仙主公。这让牛根生没有任何认主打算的老人竟然也臣服了，他们似乎忘记了张角也会这样的法术。萧晨此时还在紧紧闭着眼睛，貌似在和上苍沟通着。主公，够了够了，已经下半个小时的暴雨了，在下作物都要被水淹了。此时的天地已经融为一色，到处都是雨水，大雨倾盆，整个都是蒙蒙一片，整片天地像是混沌初开的样子。雨水不断浇灌着嫩苗，让农作物重新焕发了生机。此时的枝叶汲取够了地上的雨水，干裂的土地中早已聚集满了雨水。就在周九良开口后，暴雨瞬间停歇了，乌云像四下般打卡一般，说走就走了。转眼间又是巨大的太阳高高挂在天空之上。主公太好了，这样我们就能安全渡过难关了。老实说，萧晨这次是为了保住玉面青幼苗，至于将近2000亩的粮食，对他来说倒不是什么重要的东西。如果自己的领地内出现粮食危机的话，萧晨第一时间就可以去交易中心将自己的粮食运过来。在游戏里，只要有钱，这种危机就不算是危机。萧晨慢慢睁开眼睛，感觉自己有些疲惫，轻声道：明天我再降雨一天，应该就差不多了。明天所有人准备好储存雨水的器具。是。干旱对于领主玩家来说影响太大，如今的天灾已经成了大旱各个州必备的选项，不是大旱就是水灾，不是水灾就是雪灾。要知道此时还是冬季，气温可不低，二人被雨水淋得瑟瑟发抖。这么反常的天气，萧晨没有任何意外。于是，一连3日，萧晨都待在了荣耀村3天。3天的施法让这里暂时度过了难关。接下去这个月，他们不会再因为干旱而减产了。叮咚，全国各地的灾情越来越严重，农民苦不堪言。太平道黄巾军发展再次加速。这3天，恐怕全国各地的农民都支撑不住了，他们纷纷加入进黄巾军，而黄金玩家们的日子也越来越滋润。他们随着黄金大军到处强抢，几乎只要跟随大军出动，都会赚得盆满钵满。而朝廷阵营这边的玩家则是怨声载道，朝廷对于这样的情况没有做出丝毫的改变。而萧晨可不会管他们的死活，自己能安全的生存着就是最大的胜利。但是谁要是敢来跟他过不去，那他就跟对方拼个你死我活。这次降雨，萧晨着实累坏了，他好好的休息了半天。等到西凉铁骑的城长度达到100后，他就带着大家上路了。路经山洞时，又带走了白玉飞虎。看着变异洞穴鬼豹恋恋不舍的样子，萧晨懂了。此时的变异洞穴鬼豹幼崽们已经度过了危险期，他吩咐变异洞穴鬼豹去打一些白银猎物，这样以后召唤特殊人才还有白玉飞虎就不缺材料了。途经巨树村的时候，萧晨又顺路看看这里的情况。因为干旱，村附近的良田早已枯死，这里为数不多的农民如今除了看着良田发呆便无事可做。不过村子后那些树木倒是没有受到影响，它们依然茁壮地成长着。此时的牛顿却待在村里无所事事的样子，萧晨看到他这样便气不打一处来。这个白痴，地都旱死了还不想办法，怎么感觉不关他的事一样？不过如今巨树村急缺人才，目前还不宜换掉他，也不能出言呵斥，免得他心生不满叛逃就麻烦了。此时一脸迷茫的牛顿突然看见萧晨来了。第187章守信之人。主公，您来了呀，看您今天心情不是很高兴，是不是发生什么不愉快的事情了？这货居然能看出萧晨心情不好，就是不知道他知不知道，就是因为他才心情不好的。没什么，现在天气干旱，我在担心你们的产量。这时牛顿这才哭诉道：主公，你有所不知啊，现在我们的良田全都枯萎了，恐怕接下去会颗粒无收了。不过我们这里粮食很充足，今年的粮食不用担心。萧晨这才知道，这货这才一点不着急，这些粮食都是以前黄巾军留下的。这里木材怎么样？主公，木材没问题，我们一直都很稳定的在生产着。这下萧晨才放心，于是又将巨树村仓库内的库存全都一扫而空。瀛州，战国时代，松下小镇。这松下小镇就是萧晨上次离去的那个城镇。客人，您来迟了，这1000套衣服早就为您做好了，就等你来拿了。
萧晨拿走了原本昨天就已经做好的倭人衣服，又匆匆赶回到传送阵。众人将这些衣服全都穿在了原有的装备外面。如此一来，他们就成了倭人，除了身高魁梧，容貌方面就只差倭人特有的武士头了。不过萧晨特地让他们用头盔来掩盖。众人来到城外某处隐蔽起来，萧晨独自来到镇上。他打算找到岛井宗室，打探一下镇里的兵力情况，要是有可能直接将他攻下。来到酒馆里，想看看那岛井宗室在不在酒馆。很遗憾，萧晨并没有找到对方，不知道对方是爽约了，还是找不到自己。既然熟人不在，萧晨就在酒馆里静静地听其他人说。你们听说了吗？井边家的母猪生了，竟然生了32只小猪仔。这有什么啊？我家邻居他们家的猪可生了50只呢。我跟你们说，斋藤龟蝶到现在还没回去，看来是铁了心要逃婚了。听说她可是大美人啊，不知道最后会便宜了谁。萧晨一听，这些人全都在八卦着杂七杂八的事情，就是没有聊到正事。他只好主动问道：你们听说了吗？隔壁镇马上就会来攻打我们松下镇了，不知道我们的镇的防御力量够不够？一听萧晨这么说，旁边有人反对道：你这是听谁说的？我们镇长大人刚刚派部队去帮隔壁镇去对付其他人了，隔壁镇怎么可能会来攻打我们呢？哦，我也是听人说的。那就说我们镇上现在没有兵力了。你这不会也是听人说的吧？八嘎，我堂堂柳下辉公需要打听小道消息吗？你也太小看我了，我的消息千真万确。嗨，萧晨装作受教了的样子，悄悄从酒馆退了出来。正当他要出门时，一个陌生人拦住了他。大人，请留步，我们的东家见您不在，一直让我留在这里等您出现。你东家是谁？是岛井宗室大人。好，走吧。萧晨没想到对方这么守信用，特地让人等他。没说的，跟着对方过去了。兜兜转转，萧晨被带到了一座府上，看上去这府上颇为气派，跟岛井宗室说自己放高利贷维持酿酒的窘迫有些矛盾。不过萧晨也没多想，可能这是他祖上留下的基业。大门打开，萧晨见来迎接他的除了岛井宗室，还有另外一人。此时岛井宗室似笑非笑，表情极为别扭。萧晨看见他，笑道：没想到你这么守信用，还特地让人等我，看来你这个人可交。大人。这时的岛井宗室欲言又止，只见他旁边之人站出来冷笑道：你就是那卖酒之人？怎么了？有何指教？萧晨见对方脸色不善，顿时心中恼怒。指教不敢当，我们只是想要更多的酒。更多？这没问题，你们只需要如数交钱，我就不会断了你们的酒。可是你的酒卖得太贵了，我们想要便宜一些。贵？萧晨听他这语气，摆明了不想付钱啊。这可是你们的天照大神喝的酒，你们也嫌贵？要是嫌贵，那就不给你们卖了。别！此时岛井宗室急了，说道：大人，你还是听他的吧。怎么了？听他能怎么样？不听他的又能怎样？萧晨这辈子还真就最讨厌这种仗着自己有些权势就去压迫别人，他向来都是吃软不吃硬。呵，怎么样？你等下就知道了。你们什么意思？萧晨冷声道。此时岛井宗室好似很为难，不过他旁边那人那神态依旧傲气的不可一世的样子。来人啊，将他抓起来！话音落下，大门顿时关闭，从二人身后的屋中出来了数十武士。这些人萧晨虽然不怕，不过他不知道岛井宗室是什么实力，不敢迟疑。瞬移，下一刻出现在了他们的府外。此时里面的人顿时懵逼了，人的人呢？人去哪呢？神武宗战，你看让你不要得罪他，你非得用强。你看现在好了吧，人不见了。岛井宗室，你别说我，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被你放高利贷家破人亡的也不少了。可是我一直都不主张用这种手段，做人要有信用。你现在强逼他低价卖酒，他怎么会愿意？别说这么多了，事已至此，就尽快抓到他。要是跑了，我们可就断了这条财路了。萧晨可没多想，来到街上后便夺路而跑。此时他唯一的念头就是带着自己的部队重新杀进来。快开门！他往城外跑了，也不知道是谁大喊起来，府内之人便纷纷开门，见萧晨往城外跑，他们紧跟而去。萧晨不紧不慢地跑着，此时可不是为了保命，而是想要将对方引到自己的队伍中。对方不知道有诈，没有多疑，一直紧追不舍。他们从城内追到城门，又从城门追到城外。不多时，萧晨笑了，他们已经进入到自己人的包围圈。第188章，反客为主。你们好啊！萧晨从容地停下来，对身后招招手。八嘎，你怎么不跑了？跑累了吗？呵呵，
你看我的样子像是跑累了吗？呼哧呼哧，跟在二人身后的武士们倒是已经喘得不行了，可见萧晨没有一点疲累的样子，都不带喘气的。那你跑了这么久，竟然一点事情都没有？笨蛋，就你们这点本事还想追我？萧晨的白玉飞虎可是在全服的排行榜上，这次为了不暴露自己，没有坐着他，而是实打实的用双腿跑步。可就算这样，这些人也不是萧晨的对手。你现在既然不跑了，那就乖乖跟我们回去，免得让我们动手。呵呵呵呵，你们觉得我会吗？大家出来吧！啪啪啪，萧晨一鼓掌，这几十人瞬间被数百战马围成了圈。你们不是很牛吗？来啊，过来杀我啊！杀！萧晨还没命令，对面的疯子已经开始朝着西凉铁骑开始自杀式攻击。如今萧晨的战力已经几乎是4级武将以下无敌，再加上相当于4个高级武将，对上神巫宗战绰绰有余。只有岛井宗室战在一边没有任何动作。另外500西凉铁骑已经开始一边倒的优势击杀着日本武士。日本武士属于倭国特殊兵种的统称，眼前这些武士太普通了，比普通士兵好不了多少，所以武士只能算是倭人特色兵种吧。这些武士自然不是西凉铁骑的对手，一个个还没到西凉铁骑的身前，就被他们的长枪挑翻在地，眨眼间被群殴致死。他们连水花都没溅起来，就已经泯灭了。而那神巫宗战被萧晨5人压制的根本就没有还手的余地。岛井宗室，快来帮忙啊！神巫宗战很显然不想认输，可岛井宗室依旧无动于衷，反而开始说风凉话道：神巫宗战，我说过不能跟这位大人过不去，你非但不听，还胁迫我对付大人。如今没有了你的胁迫，我可以自由选择立场，也不知道对方是审时度势，还是真的是他原来的意思。不过看对方从一开始的表现就有些不情愿，萧晨还是选择了相信。这位神巫宗战是吧？你想死还是想活？萧晨5人紧紧将他包围，一有不合立即打算砍死他。这次萧晨学聪明了，不像上次对付那匈奴人艾古丽那样直接将他杀了，而招来报复。在乌孙国，他有传送阵，有牛尾寨可以依靠，才将匈奴人打败。可这里啥都没有，很显然不能这么简单的一杀了之。对方的身份想必不简单，这次只要能够臣服，那尽量将他收入囊中。倭人有一个特点，他们对外族人可能非常残忍，也可能非常的乖顺。如果想将他们变成乖顺的走狗，只需要实力一直比他强就行。要想不被他们反噬，那就一直比他们强。大人，我想活，我愿意成为您的属下。岛井宗室已经见识到了萧晨的实力，他不像神巫宗战在镇上的影响力十足。识时务者为俊杰。岛井宗室单膝跪地，表示臣服。姓名：岛井宗室。职业：专家级商人。属性：血量3500，攻击力45，防御力30。技能：珠算、9章算术、管理、口若悬河、锱铢必较。能力：有较强的算术能力，利用自己的口才，可以在交易的过程中尽量争取自己的利益。忠诚度65，在武力屈服下，大部分人的忠诚度都是不高的，像他这样堪堪在及格线之后的也不多。不错，岛井宗室是吧？我很看好你，我打算将接下来瀛州势力交给你，你看如何？多谢主公，属下肝脑涂地，为主公死而后已。说完，他的忠诚度直接上升了5点。岛井宗室又将他们卖掉的酒钱交给了萧晨，萧晨很满意，又转头对神巫宗战说道：那你呢？赶紧的吧，我的时间很宝贵。你要是不投降的话，我直接杀进松下镇，将你的家族连根拔起，男的杀，女的奸，不男不女的色双节棍。神巫宗战听到这话，眼睛里放着光芒。萧晨大为震惊，莫非是个变态？是听到双节棍兴奋了吗？要我臣服我也可。不，我不需要你臣服了。萧晨赶紧拒绝，这好吓人。为什么？我们神巫一族虽然在镇上颇有名望，但是还不是一镇之主。要是大人能够将这松下镇拿下，并让我成为镇长，那我神巫宗战必认大人为主。原来是这样啊。萧晨虚惊一场。好，我可以将松下镇拿下来，也可以将镇长之位交给你，但是你要有足够匹配他的实力才行。大人，我有个弟弟是3级武将。3级？不错。好，我听说镇上现在兵力不多是吗？大人，是的，现在松下镇确实没什么士兵，大人只要防止其他家族叛乱就没问题。他们人多吗？这点人马够吗？大人足够了，大人属下的实力已经很强了。好，那这次就由你来带头攻打松下镇。这神巫宗战初听之下有些发愣，对自己生活了这么久的镇动手，
他还真没做好心理准备。既然你不想，那就算了，我不想勉强你。萧晨这次可是打算下死手的，要是有谁敢反抗，立即乱刀砍死。他要将事情做绝，这样神巫宗战家族才会没有退路。杀呀！若有任何反抗，一律杀无赦。萧晨没有任何给他思考的余地，直接挥剑让众人冲向城门而去。那你，有大批不明身份的人来了，而且还是骑兵，要不要去上报镇长？上报个屁啊！快点关门，再不关，他们就冲进来了。一个头脑灵光一些的守卫二话不说就开始推城门，大门随着二人的推动缓缓关闭。此时萧晨没有骑马，他跟在骑兵后面大喊道：快，别让他们关门！西凉铁骑果然名不虚传，就在城门守卫打算关闭城门时，一骑已经杀将进去，在砍杀了关门的守卫后，硬是挤了进去。随后大门便停止了关闭，一众人等鱼贯而入。第189章，突然袭击，拿下倭国小镇。杀！500西凉铁骑冲进镇内，一个个犹如杀神降临，只要有人敢反抗，那就是杀。面对突如其来的情况，当地一些有名望的家族果然带着他们养着的武士蜂拥而至。这些武士在西凉铁骑面前就像螳臂挡车，一时间人头滚滚而下，血水不多时便流满了整个街道，厮杀声、哭喊声交织在一起。神巫宗战大人有命，抵抗者杀，家产充公！萧晨故意混淆视听，大声喊道。他虽然不想滥杀无辜，但是对于妇人们可不会心慈手软。有了神巫宗战这个背锅侠，那就再好不过了。有了背锅侠，当然还需要有带路党。这不，岛井宗士过来了，他已看出了萧晨的心思，道：主公，我知道镇上有哪些大户人家，好，带路。于是在岛井宗士的指引下，镇上一家家的有钱人被萧晨挨个抄家了。数个时辰后，镇上被圈养的武士已经死伤殆尽，而萧晨收获颇丰。此时小镇的战斗也进入尾声了。叮，您杀死了3542名瀛州武士，文明积分增加8120点。叮，您占领了松下小镇，是否公开？萧晨立即问道。公开有什么好处？有什么坏处？公开可获得玩家攻城第一人称号，会获得系统奖励。坏处是会遭受到全瀛州玩家的攻击。操，又是这一套。要是不公开，以后公开还会有这样的好处吗？谁第一个公开，谁就能获得这个好处。萧晨明白了，这次不急于一时，下次占领了倒是可以考虑公开。这次既然答应了神巫宗战，那就不公开了。镇长的头衔是要给他的，这里也可以作为自己的后勤基地，慢慢发展。不公开，将镇长职位让给神巫宗战。好的，松下镇长之位就这样让给了神巫宗战。虽然他做了镇长，但是归属权还是在萧晨手里的。倭人镇跟大汉的镇差不多，一般来讲驻兵注定不会太多，这里主要的战力还是在大明手里。好在这次是突然袭击，镇上还没发布任务就被拿下了，玩家没有参与进来，而镇上确实也没什么兵力，这让萧晨这次很轻松的拿下。此次难得不费一兵一卒，这对萧晨来说太不容易了。他哪次战斗不是损失惨重的？萧晨美滋滋的看着从富人们手里掠夺来的战利品，金币14785枚，珠宝若干，粮食无数，图纸1张，兵营特殊转职职业1张，低级生命精华数颗，武士装备若干等等。杂七杂八的物品很多，但是有用的不多，尤其是珠宝看着很贵重，其实在玩家手中毫无用处。将低级生命精华让自己服用了，又把普通的物品留给镇上。萧晨为了让神巫宗战获得民心，将粮食免费发放给平民们，而他自己将金币和图纸拿走，其他的就留在仓库中，免得神巫宗战为镇上的正常运转发愁。这里的兵营有特殊兵种，就是刚刚杀死的那种武士，只是萧晨感觉他们的实力确实不咋地，他们或许比黑山刀盾兵都差。既然镇上就能转职武士，起码也能为镇上增加点实力。他很纳闷，为什么一个小镇怎么会有特殊兵种？另外一张就是造船厂图纸了，还是一张2级的图纸。在瀛州弄到造船厂不难，每个文明都有每个文明的特色，倭国只有大海，所以他们会造船不稀奇。将物品拿走后，神巫宗战来了，多谢主公成全，让我如愿成了松下镇的镇长。呵呵呵，这没什么，只要乖乖听我的话，别说是镇长，成为一方大名都不是不可能。萧晨今天这么顺利拿下松下镇，一个是自身的实力确实过硬，另外就是对方没有像样的抵抗有关。不过他有资格说这话，而对方很显然也很吃这一套。萧晨看了一下，对方的忠诚度达到了80%，可以说很不错了。至于他的属性不说也罢，跟岛井宗室差不多一样的，难怪他们是博多三姐。是主公，既然现在
你已经是镇长了，可要多多努力。现在镇上有钱人全都已经被一网打尽了，接下来你就是这个镇上最有名望的人。我给你留了这么多粮食，一定要将平民拉拢好。是主公，您这样做有好处也有坏处。好处是在镇上我可以说一不二，但是坏处是我还要提防他们的报复。报复？你作为一个镇长，还怕他们报复吗？主公您有所不知，我们神屋是因为做买卖起家的，并不是以武力见长，恐怕很难守得住。何况隔壁邻镇的松上镇，他们一定会带着大军前来的。我知道，我这些属下是不会留下来的，他们不适合守城。你放心，我保你无事。你这几天尽量招募武士。好，我只是没想通，你们放着好好的酒不卖，为什么招惹我呢？萧晨不解地问道。还请主公恕罪。神武宗战还以为萧晨发怒了，赶紧请罪。不用如此，我只是不知道为什么。主公，当时岛井宗师卖酒找上我，我看见了这条发财的捷径，因为想要尽快控制松下镇，所以不得不出此下策。此事我就不说了。你们卖酒怎么样了？主公，卖酒对我们来说问题不大，我们有商船，可以将酒运到每个岛上，只是需要我们亲自去推广，有些忙不开。现在刚刚拿下了松下镇，这里还需要你们，不过你们可以去找一个叫大贺宗久的人，或许他可以帮到你们。神屋宗战见萧晨说到他，便笑道：主公，他我们知道，都是这一带跑船的，只是不知道他会不会加入，那就要看你们自己的能力了。商人无非就是为了利益，就看我们给的利益有没有让他心动。要是心动了，那就必然能拿下；要是无动于衷，那就说明还没给到他痛处。我知道怎么做了，主公。第190章，松下镇复仇者上门。神屋宗战退下忙去了，岛井宗师过来道：主公，神屋宗战如今已经成了镇长了，那我接下去该做什么呢？萧晨看着他，并没有说话，看得对方都有些发毛了，才问道：那你想要做什么？做镇长吗？主公，我对做不做镇长没兴趣，我还是想继续做我的买卖。好，那你以后专门负责我在瀛州的商贸。主公，我们除了酒还有什么吗？萧晨沉思了一会儿，才悠悠开口道：其实我是来自大汉的。他不知道应不应该告诉对方，不过都已经成了属下了，想来应该问题不大。要是对方接受不了的话，萧晨不介意灭了他。不过萧晨说完此话，对方的忠诚度又提高了5点，这样看来是没问题了。只见对方开始兴奋地说道：没想到主公是跨文明者，这种事情可是极少有人能够做到的，看来我投靠主公完全是正确的。哈哈，萧晨大喜道：看你说的怎么这么诚实，不过我喜欢。主公，诚实是属下最大的优点。说他胖还就喘上了。萧晨见这样，继续道：有机会你去大汉看看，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你们起码要将他们的报复打退，我才能带你去大汉。是，属下知道此事非同小可，属下一定会严守这个秘密的。你去忙吧，我要去准备这次敌人的反扑了。萧晨不声不响地将他带来的西凉铁齐全都悄悄地退出了松下镇，而此时的松下镇已经完全恢复了平静。萧晨独自一人回到牛尾寨，他将造船厂图纸交给了朱剑桥，让他去交给周九良建造。虽然他的码头才1级，造船厂图纸是2级的，这并不是说就不能造船厂，只是不能造2级的船而已。而他则是开始布局松上镇接下来的报复。一连几日，萧晨总算迎来了敌人的踪影。主公，不好了！松上镇的池田道男来了。慌什么？按原计划行事，去把城打开，迎接他们进来。是主公。此时神屋宗战来到了门口，表情极为恭敬。2位你们总算来了，来了就好。其实这是一个误会。误会？神屋宗战，你什么意思啊？你竟敢夺了我的镇！说话之人是原来的松下镇镇长松下浩二，他此时极为愤怒，对方竟然趁着自己增援松上镇的时候偷偷拿下了自己的镇。原本他以为自己的镇非常的安全，因为自己这里处在最北端的一个镇，只需要面临海上的威胁，陆地上唯一跟他接壤的就是松上镇了。这不是误会吗？我现在打算将松下镇还给你，你自己进去拿走就好了。你会这么好心？你相信我，我真的没有想要将你的镇拿回来的意思。这都是那些人干的。神屋宗战一脸悲切的将锅全都按在了不知名的援兵身上。等到神屋宗战说完，那松下浩二见对方言语表情都非常的恳切，问道：你说的都是真的？真的，比真金还真。那些援兵呢？松下浩二有些不放心，继续问道：我也不知道他们去哪里了，他们抢了东西后就坐着船走了，然后他们硬要我坐上这个镇长之位。
你怎么证明你说的话是真的？是个人都不会认为他说的是真话。可神巫宗战现在不仅出城了，连自己的族人都带了出来。你看，我把我们最能打的弟弟都带出来了，如果我们有什么不好的想法，就任凭你们处置。这下对方倒是真的相信了几分。好，城内的那些骑兵真的全退走了吗？是的，大人，他们的援兵确实都退走了。这次他们就是靠这些援兵将我们的松下镇拿下的。没想到这里还留着松下浩二的探子，还好当时萧晨做戏做全套，将西凉铁骑撤出了松下镇，这样明面上城内没有任何的援兵。不过萧晨的偷梁换柱可没这么简单，这些天他早就将自己牛尾寨内的士兵化整为零，一点点的伪装后进入到镇里了。如今已埋伏在城内主路的两侧，只要他们进来就直接发动突然攻击。听完这话，松下浩二胆气都大了，立即叉着腰怒骂道：哼，听说你的援兵很厉害，他们人呢？竟敢趁着我们不再偷袭我们，他们要是在的话，我一定要好好的教训他们。神巫宗战急忙点头哈腰道：大人，他们都是一些中看不中用的货，跟您的这些武士肯定没法比。这次他们只是运气好，是我们镇上全都出去了，他们才能拿得下来的。不对啊，他们怎么知道我们镇上空虚的？神巫宗战差点就要给自己几个耳刮子，哪壶不开提哪壶。这是岛井宗室，我上次看到他，是他带着那些骑兵进来的。对，一定就是他，没错了。神巫宗战逮到机会就往岛井宗室身上扣。他人呢？他跟着那些骑兵一起跑了，他肯定是知道那些人去哪里了。神巫宗战信誓旦旦地说道。那好吧，进城。松下浩二看着城头上空空荡荡的，而且那探子也已经跟他都交代过了。如今他非常的自信，毕竟自己在镇上经营了这么久。等等，怎么了？松下浩二转头看向池田道南问道。我觉得事情没有这么简单。池田道南却没有松下浩二这样的盲目。放心，池田，这里是我的家，我清楚这里的情况。我看我们还是小心为妙。先派那些新人类进去看看吧，死了也不心疼。池田道南对这里处处透露出的诡异是10000个不相信，无论对方口才有多么的好。虽然松下浩二不以为意，但是众人还是以池田道南的命令为尊。于是池田道南和松下浩二的队伍被分成了2队，上万人的玩家们在2人的命令下开始慢慢朝着里面前进，他们2人则是时刻准备应付意外的发生。第191章，目标松上镇。这也太小心了吧，冲进去把松下镇占领了不就好了吗？是啊，看城头上都没什么人，哪里会有什么危险？这池田道南也太多心了。你们不知道，池田道南也是用计拿下的松上镇，那松上镇原本是松上家族的。你哪里打听来的小道消息？这是千真万确。玩家们并不担心城内有危险，一个个极为放心的进城而去。一路来到城门并没有什么异样，没人觉得里面会有不开眼的找他们麻烦。又继续进城，玩家们准备去将城市领地之石打破。可就在这数万玩家全部进入到城门里后，城内的朱剑桥发令了：放箭！躲在城外的萧晨暗叫可惜，没想到对方这么多疑，要是他们进城的话，直接可以将对方给灭个干净。就在箭雨放出的同时，城门突然间关闭了。如此一来，直接将敌人分成了2个部分，城内现在已经成了人间炼狱，无数的玩家在被箭矢无情的施射着。他们现在正在被数千的黄金士兵两面夹击，死亡对于他们来说只是迟早的事情。而城外的 NPC 因为没有进城而躲过了这次危机，他们则是一脸的懵逼。同时他们已经知道城内不妙了，因为城内无数凄惨的声音，怎么听起来都不像是好事。那你？松下浩二不敢置信地盯着城内。哼，我就说过事情不是这么简单。池田道南已经开始庆幸自己的小心。松下浩二气急败坏道：八嘎！神巫宗战竟敢骗我！骗你？你怎么会这么想呢？其实我是想你死的。神巫宗战云淡风轻地说道。八嘎！没想到你的援兵还没走。松下浩二的第一反应是对方盟友还在城内。呵呵呵，我说过了，他们早就走了，城内都是我的人。松下浩二打死也不会承认跟萧晨联合，因为这会影响到萧晨后面的布局。哼，既然你们找死，那就送你们上路。松下浩二恶狠狠地道。不过神巫宗战的弟弟反应很快，他第一时间拉着神巫宗战退到了城墙下。就在松下浩二想要命令攻城的时候，城头上又出现了无数的人头。那你，他们到底有多少人？松下浩二没想到城头还有这么多人，恐怕这次我们没办法夺回来了。这次他准备很充分，不知道他招了多少新人类为他服务。池田道南就知道会是这个结果，他也不意外。这次他也只是想着帮松下浩二将他的阵夺回来，
可现在很显然不可能了。不好！池田道南大叫道，他突然想到了一个严重的问题。怎么了？我的松上镇如今几乎是一座空城，而那些骑兵不见了这么久。池田道南越想越害怕，随后当即带着他的手下就要走。池田，你不能走！我的松下镇还没夺回来呢。松下浩二想要拉住对方，却被对方一脚给踹翻在地。滚开！你的松下已经夺不回来了，我的松上可不能再失去了。走走，速回！不，你不能走啊！看着池田道南带着将近2000的武士退走，松下浩二当即呆坐在地。此时留下来的只剩下自己数百手下。在外围静静观察的萧晨看见对方果断撤兵了，他没有去拦截，因为一旦拦截了，那就坐实了跟神武宗战是一伙的，这对以后很不利。我们也出发。他这次想法跟池田道南不谋而合，这次趁着对方过来攻城，直接拿下对方的老巢。此时他不知道松上镇有多少人，不过看着这次对方带来了数千 NPC， 想必城内一定是没什么人了。萧晨带着西凉铁骑和月之族人往松上镇跑去，此时他也不再顾及自己的坐骑了，他已经下定决心，拿下松上镇后就进行全幅播报。骑兵的速度是池田道南的步兵没法比的，此时的战马对于倭人来说还是相当奢侈的物种。一是倭国没有大规模养马的条件，二是马对于他们来说太过高大，只有特定的矮种马才适合他们。萧晨的离去没有让池田道南发现，因为他们的距离可不近，而现在他们的距离还在越拉越大。好了，稍等一下，前面就是松上镇了。萧晨这几日可是偷偷摸摸来过这边考察的，为的就是今天。我和我的亲卫们先去控制城门，换上衣服的西凉铁骑稍后跟来。秋，你们的装束和面容太突出了，等下杀人的事情就交给你们了。是，主公。萧晨下定决心要屠城，他不得不这么做，因为一旦系统全幅播报，那他就要面对全战国倭人玩家的疯狂反击，到时候城内的倭人将会成为极为不可控的不稳定因素，这些人必须铲除掉。而月之就是他手中的屠刀，就算以后有人拿此事给他泼脏水，他也可以将月之人拿出来背锅。萧晨带着猎斩霸刀兵看似随意的来到城门口，其实他正眼观六路，耳听八方。见此时的城头确实没兵把守，而城门却一反常态的有6人守着。原本城门一直就只有2人，这让萧晨感觉对方是在故作姿态。那些守卫见萧晨是一个新人类，便不在乎的道：交钱才能入城，马匹双倍。萧晨假装在掏钱，可下一秒掏出了青面狼牙剑，直刺向对方。几乎同时，猎斩霸刀兵也向着几人砍去。没有坚持几秒钟，5人全被杀死。剩余那人并没有逃走，而是跑去了关城门。可就凭他一个人，也是能关的了的。萧晨上去了结了对方，就这样轻松控制住了城门。萧晨大手一挥，身后的西凉铁骑风驰电掣般的涌入了城内。他们开始将4个城门还有传送阵全都把持住，不让任何人进出。等到全都控制住后，萧晨并不急于打破领地之石，因为只要打破了它，那就意味着整个倭国就要疯狂了。随后秋的月之族人到场了，他们的任务很明确，就是抢劫杀人。他们对这种事情很熟练，并不需要萧晨补充什么。第192章天神下凡。此时松上镇4个城门紧闭，镇内哭喊声遍地。1个时辰后，来不及进入下水道的鲜血随着城门下的缝隙缓缓流出，镇内尸横遍地，惨不忍睹。里面偶尔能激起一些民变，但是在大军的强烈镇压下，他们掀不起任何的波澜。屠杀还在继续，在月之的眼里，有资格活着的只有女人，这是他们千百年来胜利者的固有传统。萧晨虽然心情很爽，但是屠杀平民他还是有些不忍，所以干脆眼不见为净。大人，休息一下吧。跑不动了。八嘎，休息个屁啊！要是我们的镇没了，我们连住的地方都没了。池田道南神情严峻，他已预感到此事绝对不会这么简单。此时他已经在懊恼自己当时怎么头脑一热要去松下镇呢？这要是不去该有多好。他这是忘记了，原本他帮松下浩二就是想要趁机夺走松下镇，没想到没有打到鸟，反而有可能被鸟啄瞎。此刻焦急的心情不是其他人能够理解的。快点，还有1个时辰就到了。大人，我们已经跑了1个时辰，真的跑不动了。这些手下们被逼得跑了这么久，他们什么时候这么憋屈过？跑不动也要跑，都给我跑起来。2个时辰后，这些人都已经快要跑虚脱了，总算是看见自己的镇了。只是他们很奇怪，为什么镇上大门紧闭？难道真的有人在攻城？可是外面并没有敌人。就在大家还在疑惑时，池田道南大喊道：不好，镇上出大事了！血流成河的镇门口让他心头大惊。此时城内的大清洗已经差不多了，
萧晨依旧没有将松上镇占领，他在城上看着城外，敌人的出现他没有意外。走，随我杀出去！城门突然大开，让对方显然有些措手不及。此时的骑兵如水银泻地般的冲出来，看得对手面面相觑。杀！杀！可能还没有见识过冲锋骑兵的可怕，池田道南直接让他的手下迎着骑兵冲过去了。萧晨没想到对方还有这样的操作，这是不要命了吗？果然，倭人不能以正常人的思维来判断。就在武士们还想着冲上去一通厮杀，骑兵们开始动手了。噗呲，噗呲，噗呲，长枪出手，还没等武士刀靠近，对方就已经被扎了透心凉。随着一个个武士倒下，他们开始全面接触了。武士们高举着武士刀，愣是砍不到对方，而骑兵们现在却是砍瓜切菜般的容易。这样的场景让武士们的士气都快崩溃了。萧晨看见前面的武士不是被战马撞飞，就是被长枪刺死，不禁摇头。步兵在冲锋的骑兵前面简直一无是处，骑兵们一鼓作气，直接穿透了对方的军阵。他们不会让自己的战马停下来，稍微绕了一个小圈，然后又折返了回来，又开始对还站在原地的武士们开始第二次冲锋。噗呲，噗呲，噗呲，冲锋过后又留下了更惨的阵容。第三次，第四次，直到地上没有站着的人。而此时的池田道南完全被骑兵的战斗方式吓傻了，他没想到自己培养的武士这么容易就被击溃了，甚至都没有像样的抵抗。他的世界观今天彻底被颠覆了。他们没想到数量跟自己士兵相差不多的骑兵竟然这么厉害，天神下凡，这一定是天神下凡。池田道南嘴里嘟囔着含糊不清的话语，不过看他狂热的眼神，倒不像是在发疯。此时他朝着萧晨飞扑而来，主公，小心！猎斩霸刀兵见对方首领非但没有跑走，反而朝着自己主攻而来，他们怎么可能会让自己的主公遇到危险？四人当即站在萧晨的面前，准备抵挡对方的攻击。可当他们刚刚站好，准备攻击时，对方却突然跪在了萧晨的面前。属下池田道南参见主公。今日见主公的骑兵如神兵天降，属下愿意成为主公手下的马前卒，以效犬马之劳。萧晨对于这样的结果也很意外，没想到自己夺了他的阵，杀了他的手下，反而主动跪在自己的面前。萧晨对于主动投靠的倭人倒不会拒绝，现在他急缺人才，能多一个就收一个。好好好，不错，你很有眼光，也非常的识时务，以后你就跟着我好好干，我不会亏待你的。主公，以后我是不是也能拥有这样一支骑兵？池田道南还在做着白日梦，不过瞬间就被萧晨给叫醒了。你不用想了，就凭你们这点身高也想骑马？马骑你们还差不多，你们不是造船业厉害吗？以后我让你指挥战舰作战怎么样？池田道南对自己不能骑马也很遗憾，毕竟先天条件不足，不过他能够指挥战舰那就再好不过了。作为一个倭人，一直有一个航海梦，而此时眼前这个犹如神一般的男人说可以让他实现这个梦想，他又怎么会拒绝？多谢主公。萧晨看了对方的属性，稍微有些意外，对方居然不是武将。人物池田道南，等阶等级4级新增历史人物55级，官职原松上镇镇长，称号无，爵位无，维度属性统帅50，武力35，智力66，政治63，魅力43，军师属性战略能力61，破技能力46，谋划能力62，决断能力30，身体素质60，协调能力50。消耗属性血量 27.5 万 27.5 万，精神力5555，饥饿度10-100，技能驱狼吞虎。特殊属性利用人性弱点对对手设局而达到自己的目的。装备略。综合实力评价516，忠诚度80。看完他的属性，池田道南恭敬地站在一旁，像是时刻在听从训话的乖孩子。还没等萧晨想出什么来，神巫宗战来了，而且他还是带着一个人来的。一队人马压着刚刚还在城下耀武扬威的松下浩二而来。第193章，跨文明第一城主。主公，我将松下浩二抓住了。主公这小子太逗了，还想赖着不走。什么意思？看着岛井宗室笑嘻嘻的样子，萧晨没明白他在说什么。是这样的，等神巫宗战将他们带来的新人类全都杀完后，去收拾他后，这人居然不走了，一副死也要死在松下镇的样子。既然如此，那咱也成人之美，将他的手下全部击杀后，就将他俘虏了。可俘虏后，他就变成了现在这个样子。萧晨听明白后，转头看向松下浩二，只见对方眼神迷离，嘴里一直在碎碎念叨着：松下是我的，我是松下的主人。松下是我的，我是松下的主人。
松下是，很显然对方是疯了。不过是不是真疯，萧晨不知道，他也不想去试探什么，直接问道：“松下浩二是吧？你是臣服我，还是选择死亡？”可对方并没有理会萧晨说的话，一直在重复着刚才的话：“松下是我的，我是松下的主人。”松下是，呵呵呵，不管你真疯假疯，不臣服那就别怪我了。萧晨冷笑道：“池田道南，去，杀了他！”这算是给对方的投名状。池田道南倒是没有心理负担，直接抽出武士刀，慢慢靠近松下浩二。就在他的武士刀抽出来捅进对方的身体时，松下浩二眼神中闪现出怨恨。可这又怎么样？今天他必须死！被绑着的松下浩二没有任何还手之力，直接被捅死在地，爆出了一枚低级精华和高级武将命格。萧晨的安排还没有结束，原本将上万的降兵交给周牧带去了枫叶镇，可现在他感觉枫叶镇已经非常的安全，而这里即将要变得非常危险。大汉玩家们不知道能不能守住这里。他决定将那上万初级黄金降兵带到松上镇，要是玩家们挡不住，他们可以上去拼命。兄弟们，这里将是你们最后一次为我们荣耀村战斗，这次胜利后，你们将会永久的安居在这里。你们说要不要最后拼一次？要！萧晨再一次激励这些降兵的士气，没办法，他手中的精锐舍不得放在这种生死战中，只能让他们出战。松上镇将会作为国界开放前2个文明的一个交战据点，这里很重要，他必须重兵把守。将这些降兵们安排在城墙上后，他便开始下令攻打领地之时。叮！您杀死了2988人瀛州武士，玩家25474人，文明积分增加32440点。叮！您占领了松上小镇，是否公开？公开。叮！您获得称号跨文明第1城主。萧晨等了一下，发现系统没有下文了，便问道：“没了？系统不是还有奖励吗？”叮！是否将传送权赠送给大汉朝廷？否。萧晨想都没想，直接拒绝。送给朝廷凭什么？叮！赠送给大汉，您将获得特殊建筑。否。萧晨继续拒绝。自己现在拥有了2个跨文明传送阵，这其中蕴含的财富可不是区区一座特殊建筑能比的。叮！此事事关重大，请暂时先别公开，大汉朝廷会以最快的速度联系您，你们可以进行磋商。萧晨没想到这次系统居然一而再再而三地干扰自己的选择，这一下可真的不能草率了。果然，周牧的飞鸽信来了。主公，速来！张让来了。看来朝廷对此事的重要性不言而喻，系统声刚落时，长侍之手便来了。既然张让来了，那萧晨肯定不能让对方久等。他先是让刚刚收服的将领们全都回到松下镇，萧晨要让他们撇清跟松上镇的关系。这里万一守不住就算了，松下镇绝对不能有失，那里可是自己最重要的据点。另外，他将他的所有骑兵也全都撤回了松下镇，松上镇里目前只有上万人的降兵。萧晨回到松下镇后，直接传送到了水下，然后传回了乌孙国。自从占领了松下镇后，他发现镇上的传送阵跟倭国其他城镇都断开了，唯有跟水下的跨文明传送阵相连，如此他就可以将水下传送阵的那个出口给彻底封死。这样一来，这个秘密就永远也传不出去了。枫叶镇衙门里，一人在来回的踱着步。吧嗒吧嗒吧嗒，我说那个萧晨怎么还没回来？他是不是不想回来了？看着张让脸上焦急的神情，周牧不敢怠慢。张大人，萧大人马上就来，他现在离这里比较远，过来稍微需要一点时间。我已经给他送了加急信了，希望他不要做出蠢事。大人，周牧还想再做解释。此时门口突然出现了一人，不正是张让要见的萧晨？主，萧大人，你总算来了，张大人等你好久了。哈哈，原来你就是萧晨兄弟啊，不错不错，果然仪表堂堂。张让这眼力劲果然不是盖的，知道眼前之人是萧晨，别说生气了，高兴还来不及呢，双眼都眯缝成了月牙形。多谢张大人夸奖，张大人也不遑多让。大人，我们还是说正事吧，想必您都等急了。好，萧晨兄弟快人快语，那我们就说正事吧。不知道你想要什么条件，才能将传送阵权限交给我们？这个我也不知道啊，还是张大人先说说吧。萧晨确实不知道对方的底线是什么，这要是先开口就输了一半。张让虽然明白萧晨的意思，但是他这次必须做一个表率。我们这次会给你一颗等级丹和一座特殊建筑。萧晨摇摇头道，这可不行，这样我就亏大了。张让知道这个条件满足不了对方，道，那你想要什么？我要传送阵的所有收益。不行，张让果断的拒绝，传送阵的主要收益就是传送费，朝廷怎么可能让出去？张大人，
你这么说的话，那可就没什么好说的了。萧晨见对方立马拒绝，他也不让步。见萧晨这副表情，张让哈哈大笑，想要缓解下尴尬的气氛。哈哈哈！萧晨兄弟，你听我说，第194章和张让达成交易。萧晨兄弟，这事可真不是你想的这么简单，我们付出的代价也是很大的。我们得到传送阵权力后，还要对传送阵进行改造。如果是你自己开通传送阵，那你需要经过相当多的传送阵才能传送到最终的跨文明传送阵里。张让笑呵呵地问道：“不知道我说的对不对？”萧晨回想一下，确实是这样。要是直接开通传送阵的话，那大汉这边的玩家要进入牛头山寨开始传送，然后还要跑到巨符洞里，中间经过的传送阵就需要好几个，最重要的还非常的不方便。不错，萧晨点头。你看，可他还不止一个缺点，传送阵一多，需要的能量石可就成倍的增加。我想知道你有多少能量石可以消耗？你有稳定的能量石矿吗？这确实又是一个问题。这张让果然厉害，一分析全都抓到了要害。不过萧晨可不听他威胁，道：“那又如何？还不是我拥有传送阵的权限吗？”你……张让听到萧晨这种流氓话语，顿时语噎。不过这并没有张让气馁，继续道：“萧晨兄弟，你听我说，我们朝廷可是能够改进传送阵，可以直接让大汉朝内每一个县镇都直接传送到跨文明传送阵中去，而且是一次必达，不仅速度快，还省能量石。那又如何？还不是我拥有传送阵的权限吗？”张让再次无语。不过他已经看出来，萧晨就是嫌弃朝廷给的东西太少，要不然对方就不会过来和他见面。萧晨兄弟，你再说说你的想法吧。所有传送阵的利润肯定是不行的，说来说去，还是我的利益太少。朝廷可不能只管自己的利益，我也要分到足够的利益才行。萧晨也不打算继续跟张让磨叽下去，直接摊牌道：“那好，你说。”张让道：“你们能拿出多少传送阵的利润？”“最多1成。”张让斩钉截铁的道。“你在开玩笑吧？1成？没有一点诚意啊！”萧晨兄弟，真不是开玩笑，每一个传送阵都是需要建设费用的，况且还需要能量石。张让还没说完就被萧晨打断道：“停！张大人，你们的传送阵不都是现成的吗？怎么还需要费用？”“我……那也不都是以前建的吗？我们要是不建，难道还凭空出现的不成？”张让差点被萧晨气死。“那你可不能都算我的，毕竟他们可不是专门为了这次建的，只是顺带的而已。”“行。”张让知道不能忽悠住对方，继续道：“另外还有特定的技术改造后才可以用，这里又是一笔费用。这改造费用又不需要多少。话可不能这么说，人才是最贵的，有人才能实现一步直达。”“好了，别废话了，你直接说最多给我多少。”萧晨知道算来算去都算不过他，自己又不知道他们具体需要多少成本，他只想知道最后能够得到多少。“最多2成利润。”张让见萧晨不说话，他也是叹气道：“萧晨兄弟，实话跟你说了吧，这是最后的底线了。你要是还拒绝的话，那我们可就撒手不管了。你要知道，如果彻底惹怒了对方文明的话，他们只需要派出任何一支军队，你们的这个传送阵会很轻易的被夺走。”“萧晨有些不解，难道 NPC 还会介入？前世这种据点不都是玩家之间的战争吗？什么意思啊？你是说他们的大人物会出手？那当然，要是没有我们出面威胁，你是不可能坚持得了1天的，就算有再多的新人类也没用。你要知道，你这种行为已经严重的打了他们天皇的脸，他们要是没有行动就有鬼了。只要你交给了我们，我们大汉就可以出面跟他们交涉，双方朝廷都不要出面，只有你们新人类进行战斗。”“哦，那行吧。”听到这里，萧晨总算弄明白了，原来背后是这样的情况，那自己就没什么好说的了。确实少了朝廷，这个松上镇分分钟就要陨落了。行吧，就这样吧，那我就先走了。张让起身就要走，可萧晨哪里会让他走，连忙叫住道：“等等，张大人，你是不是还忘记什么了？”“什么？”张让不知道是故意的还是真的忘记了。“那个等级单和特殊建筑。你看。”萧晨已经摊开双手向他要了。“给了你这么多的好处，你还想要这些？”张让可被萧晨的贪婪和无耻给震惊到了，这特么比自己还要贪啊！这是当然了，这不是你们的基本条件吗？刚刚的2成可只是附加条件。我可还算了。张让差点老血就要吐了，还好他已经将东西带出来了，道：“这是我们从其他文明弄到的特殊建筑，你看看。”萧晨快速从张让手中抢过，抬手一看，凌烟阁。萧晨看到凌烟阁的说明后，心中立即按捺不住了。有了这玩意，
就算天天绑着武将们拿皮鞭抽，滴蜡都不用担心他们背叛。心中大为满意，只是看到张让又要走，萧晨再次叫住了他。等等，张大人，这等级丹怎么只有1颗？不就是1颗吗？这太少了，我要10颗，还有我要提升100级。怎么可能？只有1颗，而且这种直接提升10级的丹药已经是我们能给的最好的了，没办法再高了。张让差点就要口吐芬芳。不，给1颗太少了，这我们可不能乱给的。那就再给10颗怎么样？不可能。张让没有犹豫，当即拒绝。那就给我的宠物1颗吧，这也不行的话，那交易就算了。萧晨原本还想着给胖子和几位女生各弄到1颗，现在看来是没戏了，那就只能给白玉飞虎弄1颗了。行，张让是咬着牙答应的。说完，张让急着想要离开了，可再一次被萧晨叫住。这下张让火大了，道：“你又怎么了？”第195章凌烟阁。张大人，我们还没签订协议呢。萧晨可不敢大意，没有系统协议，跟任何人口头说好的都没用，随时都可能被骗了。哦，对，协议是必须签的。张大人，在签订协议前，我有个不情之请。什么事啊？张让此时还是非常有耐心的。我是想为廖昌大人谋求一个县令之职，不知道行不行？他已经交了100金币了，你知道的，他只是一位小小的镇长，真拿不出来了。张让一听笑道：“小事，没问题，他就等着听任命吧。”廖昌这次一直在旁边听候着，这里可没他说话的份。他没想到自己苦苦追寻的县令职位，只是上位者一句话的事情，而且这人还是一个太监，想想就觉得恶心。可他又不想放弃这次机会，没办法，只能忍着。叮！您和大汉朝廷协议生效，时效永久，同时个人拥有的传送阵不用给朝廷交任何费用。这个时效可是萧晨竭力争取过来的，虽然不知道有几年作用，只要大汉不灭亡，自己起码可以保证利益不受损。至于萧晨自己的传送阵，朝廷当然管不着。凌烟阁，阁内一共可安置144位人物，请自行安排排位顺序。安排在阁内之人忠诚度永生不降，每个月可重新调整1次顺位。等级升级丹可让玩家等级提升10级，限1分钟内服下。宠物等级升级丹可让玩家宠物等级提升10级，限1分钟内服下。这张让也太特么狠了，为了防止自己现在去刷经验值，现在就开始倒计时了。好了，这下我可以走了吧？张让出声询问道。等，先别走，等我们先服了这颗等级丹。萧晨召唤出白玉飞虎，将丹药丢给他服下，自己也一口吞了。叮！你已达到37级，等级排行榜排名第1位。不过现在已经没有系统播报了，排行榜只有第1次登顶有全服通告。再一看经验值升1级，已经需要96万经验值，还算中规中矩，但是已经没有一天升1级的可能了，除非有机遇。不声不响的升级后，萧晨这才对等的不耐烦的张让笑道：“张大人莫急，你看看这是什么？”萧晨拿出了刚刚孔元芳送来的驻颜丹。张让狐疑的接过此丹，顿时眼睛一亮：“萧晨兄弟，不知道这些东西你还有没有？”萧晨有些疑惑，他要把这东西交给谁用？张大人，不知道你打算将此丹交给谁用？我记得何皇后跟你们时常是不和啊。张让原本有些不乐意，宫内的事情可不是萧晨一个外人可以嚼舌根的。不过萧晨现在对他还有用，依然笑呵呵的道：“萧晨兄弟，话可不能乱说，何皇后可是我们的主子，她平日里呵斥我们几句是应该的，那一定是我们做错了，我们可不敢有什么怨言。”场面话说完，又继续开口道：“你不知道董太后平日非常体恤我们这些下人，我打算将此丹献给她老人家，这马上就要到了太后的寿辰了，我们作为下人也应该聊表一下自己的心意。”萧晨倒是忘记了还有董太后此人，她好歹也是自己名义上的奶奶，现在既然无意中知道了自己奶奶的生日，他作为孙子也应该尽尽孝心，于是便拿回了驻颜丹。张让还想收起来，哪知道被萧晨重新夺了回去，表情不悦道：“萧晨兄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怎么又收回去了？”萧晨思索片刻道：“张大人，实不相瞒，我乃是当今圣上的亲儿子，我也是流着刘家骨血的汉室宗亲。”张让眉头紧锁，低沉着声音说道：“什么意思啊？萧晨兄弟，你要知道乱攀皇亲可是灭九族的大罪。我知道张大人不信，你应该也算是宫中的老人了，我带你去见一人，你应该会认识他的。”“什么人？”“我母亲。”张让没说什么，他知道对方不会在这件事上开玩笑，可也不敢轻易相信。皇家无小事，这要是真的话，那可不是他这个太监承受得起的。荣耀村中，村内一妇人正在田间地头拿着一把锄头锄着地，时不时的还用袖子擦拭一下脖颈上的细汗。“夫人，您喝点凉水，
休息一下吧。不累，我儿天天都不在村里，我一个人待着也无聊。现在种点菜，等他回来了，就可以吃到为娘的菜了。夫人，您看，这是谁来了？丫鬟用手指了不远处，徐徐而来的几人，这人不是萧晨，还会是谁？我儿来了。萧夫人立马丢掉锄头，迎着萧晨而去，脸上的笑容都能将萧晨融化了。母亲，孩儿来看你了。儿啊，来了就好。来来，我们去屋里休息。此时的张让已经呆立在原地，脑海中不断浮现起当年的记忆。扑通！没想到张让竟然跪在了萧夫人的身前，道：萧夫人，你还记得我吗？我是张让啊。萧夫人这才转头发现萧晨身边还有其他人。你是？萧夫人打量了好一会儿，才想起来，原来是张公公啊。你怎么来这里了？是陛下让你来找我们的。张让见萧夫人想起了他，高兴的道：不是，我来这里原本只是一些公务，没想到会见到萧夫人。当年多谢夫人为我说情，我才没有受到牵连，只是却苦了夫人。萧夫人很明显不想再提起当年的事情，便说道：张公公，你就别说以前的事了，现在我过得很好，宫中只是一个大一点的牢房而已，我喜欢无拘无束的住在这里。是，原来夫人是住在洛阳的，没想到夫人竟然搬到这里来了，我还时常让人去照顾你。公公有心了，不知道你这次过来是为了什么事？不敢，这次是跟贵公子，不是跟皇子殿下谈一笔买卖。我儿出息了，都可以跟朝廷做生意了。夫人，那可是龙子，走到哪里都会发光发亮的。第196章，无后顾之忧。别说什么龙子了，我现在可不是。萧晨，殿下，您就算不在宫中，但是你的确是陛下的血脉。现在看来，您跟陛下还真像。现在你知道我没有骗你了吧？是，殿下。张让对萧晨顿时无比的恭敬，还是别叫我殿下了，我不习惯。再说了，我也没有任何名分。殿下，您就算没有名分，可事实确实如此。您放心，我只会在私下里对您如此称呼。这次是因为你跟我说起了我皇奶奶的寿辰要到了，我才让你知道我的身份的。我想我皇奶奶了。萧晨说的感人，可实际上他哪里见过董太后？他想借着这次由头进宫，看看能不能得到一些好处。张让都快听哭了，殿下，您真是太笑了。大汉以笑治国，您就是皇子中的典范，可惜了您。张让欲言又止，他知道有些话不能说。在我皇奶奶寿辰的时候，你能不能带我去？这小的不敢。这下连张让也不敢了。要是他敢这样做，刘宏可能不会怪罪他，但是文官可不会放过他。怎么了？你是怕我父皇责怪？虽然您是皇子，但是宫里有规矩，没有人可以私自带人进去的。唉，萧晨很是无奈，既然如此，他也只能放弃了。不过萧夫人见萧晨很失望，她立即出声帮衬道：张公公，你能不能看在我的面子上帮帮我？好吧，我回去后尽量想想办法。没想到听到萧夫人的话后，张让破天荒的第一次不需要金钱就能让他办事。萧晨看着张让走后，问道：母亲，这张让跟您以前发生了什么？算了，以前的事就别提了，他能帮我也算是他有良心了。儿啊，走，我们回屋去吧。这次回来，萧晨倒是跟萧母好好聊了聊，他把这个月来发生的事情跟他好好的说了一遍，听得萧夫人胆战心惊的。儿啊，以后不要这么冒险了，安安心心的做个村长吧。萧晨摇摇头道：母亲，孩儿没事的，就算再大的危险也不值一提，只要母亲一直平平安安在这里生活下去，才是我最大的心愿。我不要任何人打扰到母亲。傻孩子，我已经老了，你才是为娘的一切。母子二人一直都在聊着琐事，一旁的白玉飞虎听得不耐烦了，直接跑去找变异鬼豹玩去了。也不知道二人聊了多久，只听见一声悠扬的虎啸传来。嗷呜！这声音倒是让萧晨很纳闷，这白玉飞虎怎么了？难道是发情了？想想又不对，他连4世纪都没到，怎么可能会发情？这时候只见一只比之前又大了一圈的白玉飞虎跑到了他的面前。什么情况？你是不是晋级了？如今的白玉飞虎达到了成年东北虎那样的个头，而且还是属于成年虎中个头偏大的那种。不用想，一定是去吃了什么东西了。萧晨又查看了一下它的属性：宠物白玉飞虎，等级37，经验值5478996万，类型飞行类坐骑，2世纪后可乘骑，4世纪后可空乘。品阶白银，每10级提升一个品阶，极限传说。资质7，基础属性攻击力152，防御力148，攻速0.40秒每次，闪避0.40秒每次，
消耗属性：血量14800014800，耐力148，体力148，力量148，精神力158，饥饿度100。五行：风。技能：咆哮、虎碎虚灵、御空飞行、猎爪破煞。介绍：飞行和成为坐骑时不可攻击，不当坐骑时可以和主人的宠物共同作战。传说级后不受此限制。忠诚100。猎爪破煞，此技能专门破掉能量罩，一击必碎。果然晋级了，而且又多了一个属性。看见白玉飞虎的攻击大涨，如今又可以跟自己并肩作战，而不是累赘了。大白，你吃了什么了？怎么变得这么强了？萧晨一问话，白玉飞虎又是吼了一声。很快变异鬼豹便叼着一只白银猎物来了。原来鬼豹那天听了他的话，真的是杀白银猎物了。也不知道白玉飞虎吃了多少只才进得级。萧晨抚摸着他们的头，刚好马上就要开始松上镇保卫战了，他这一晋级正是时候。不过在此之前，他要先将凌霄阁安置好。这妖牛叉的建筑肯定是要放在荣耀村的，他再次开启鸟瞰图，将凌霄阁放在一处空地上。荣耀村的建筑面积是其他村的4倍，再加上村里的人才级别太高，导致了现在村里空地太多，他很轻易的就选了一个好位置。接着换回正常视角，来到凌霄阁，他将一个个武将或者特殊人才的名字全都放了进去，原本进行得很顺利，可到了几位倭人时出现了波动。当萧晨将岛井宗室放入时，原本形成的虚影应该马上固定下来，可他却一直在极力的挣扎，想要逃出凌霄阁。可这里是什么地方？既然名字都已经刻画在上面了，想跑是没可能了。在挣扎了10来分钟后，精疲力竭的虚影不甘地被凝固在了阁内。之后的神屋宗战和池田道南一样，都想要极力挣扎，可最后都只能乖乖的屈服。自此他现在的手下在凌霄阁里的有朱剑桥、牛尾寨、周牧、枫叶镇镇长、周九良、南宫博、孔元芳、诸葛圭、荣耀、潘大龙、牛头寨、三胖、何高、野狼寨、秋、灭日、牛顿、巨树、岛井宗室、神屋宗战和池田道南、松下镇、张世平和苏双、荣光。这阵容虽然好，跟 NPC 大佬们比还是很烂，但是相较于其他玩家来说，无异于众星云集。目前文武类最强的还是一位外族武将秋，而他只是3级历史武将，而非文武类则是南宫博。以他如今的实力，想要跟任何一位诸侯硬刚的话，无异于豆腐撞钢球，直接被碾碎。不过有了凌霄阁后，他也没有了任何后顾之忧。第197章24小时内镇守住跨文明传送阵。叮咚！重大消息！战国时代九州驻前博多的松上镇被三国玩家萧晨成功夺取。叮咚！重大消息！战国时代九州驻前博多的松上镇被三国玩家萧晨成功夺取。全服的玩家们全都收到了这波刷屏，而后2个文明的玩家各自收到了系统信息。叮咚！战国时代玩家尽快将松上镇夺回，并关闭跨文明传送阵，请在24小时内消灭镇上所有的三国玩家。叮咚！战国时代玩家尽快将松上镇夺回，并关闭跨文明传送阵，请在24小时内消灭镇上所有的三国玩家。叮咚！三国玩家尽快将松上镇守住跨文明传送阵，请在24小时内保证不被赶出松上镇。叮咚！三国玩家尽快将松上镇守住跨文明传送阵，请在24小时内保证不被赶出松上镇。叮！松上镇争夺战正式开始，如果失败将失去松上镇。守住之后，您将面临战国时代玩家每7天1次的攻占。这尼玛还真是累，不过只要能一直守住，那金钱可是哗哗的来。萧晨痛并快乐着，刚刚想到了发财的事情，却发现了一个严重的问题。镇内的所有商人都被屠戮一空，如今镇上虽然留下的物资很多，但是却没有售卖补给的人。玩家们要是将守城物资用完了，岂不没有补充的地方了？想到这里，萧晨直接用跨文明传送阵传送到了洛阳。跨文明传送阵就是这点好，可以直接输入城镇传送，这也是为了方便玩家们战斗。这里使用一次的费用虽然比大汉内各州间的传送费用都低，但是也不便宜，传送一次需要10银币，也就是1000联邦信用币。这些钱虽然不至于让玩家们出不起，可是也是相当的肉疼的。这样设置的目的是为了让侵略一方的玩家的人数不至于太占劣势，从而导致没有任何悬念。而这样一来，双方都剔除掉了一部分的玩家，但是又可以让攻守之间相对的势均力敌一些。原本习以为常的大明之间争夺的阵，突然间被三国玩家给夺走了，而且还是经常被刷屏的游戏第一人。瀛州战国玩家们开始群情激愤。八嘎，这个阵原来是谁的？真是我们大约本帝国的耻辱！废物，连个阵都守不住。
居然会被玩家给夺走了。不对啊，萧晨是怎么来我们这个服的？你管这么多干什么？现在我们要把他给夺回来，我们大约笨帝国的颜面不能丢。废话什么？快传送过去啊！那个想要知道萧晨是怎么来的话语被激愤的人群彻底淹没掉了。现在的大约笨玩家有的只是愤怒，仅存的一点理智都在刚刚的全服公告中被击碎了。他们大约笨帝国居然的领土是第一个被其他文明玩家占领，而且还是华夏人，让他们在自己的主子和全世界人民面前丢了脸，这是他们完全不能忍的。三国这边的玩家同样也很激动，不过都是为萧晨而高兴的。牛逼 Plus， 我们的第一人竟然都把小月笨的地盘抢过来的，兄弟们，这次可是机会难得，总算可出一下几百年前的鸟气了。这次过去干死他们，老子拿出1个月的薪水去打小月笨，谁也别拦着咱。对，我打算常年待在小月笨了。走走，干死他们！在传送阵开通的一瞬间，玩家们就开始疯狂的传送过来，而小月笨的玩家们也已经朝着松上镇而来。此时的萧晨却回到了洛阳，他正在从每个店里抽调人手，准备将这些 NPC 拉到松下镇经营店铺。除了这些，还有铁匠、木匠，都是统统要去到镇上的。等到萧晨将所有人都安排妥当后，想要再去城墙，发现自己已经挤不上去了。这人也太多了吧！其实他不知道的是，现在镇上的玩家已经饱和，连传送阵都传不过来了。要想过来，只能等玩家战死后才能进来。萧晨见这样肯定不行，这不是在磨灭大家的耐心吗？于是果断喊道：“将城门打开，大家杀出去！”如今以华夏国的人数，根本就不是小月笨可以比的。虽然华夏国的被分成了好几个文明，但是依旧不是对方可比的。门这一看，只见玩家们蜂拥而出，无穷无尽的玩家们从传送阵里出来，而他们又开始直接朝着门口冲去。不久后，便迎面和小月笨玩家们迎头相撞。这时候双方都没有什么战术纪律可言，大家全都是凭着一股热血厮杀在一起。这次战斗可以说是火星撞地球，一面是源源不断的援兵，而另一边却是四面八方的士兵不断的扑来。双方就在旷野上展开了激烈的交战。这一次谁都没有退缩，举刀就开始互砍起来。在这种大规模军团作战时，根本就没有任何花招，全都是实打实的招式。双方现在比拼的就是一个综合实力，谁先撑不住就谁先死。而此时的大汉玩家们显然在等级和装备上更好一些，他们已经开始压制对方了。因为跟小月笨的玩家比，这边的玩家起码还是需要一定门槛才能过来的，而小月笨玩家则是就近原则，他们谁离得更近，那谁就最先过来。此时三国玩家们正压着对方在打，他们不断的压缩着对方的战线。不过这战线确实有些太长了，足足长达数十公里，可以说就是沿着松上镇四周扩散开来的。三国玩家们越打越顺，以至于战线一度被推到了松上镇数十公里外。此时的萧晨待在风中凌乱了，这尼玛都叫什么事？原本只想着防守，没想到直接变成了他一人带着自己的手下守城，所有玩家全都跑出去了。大家杀呀！在这里杀人不仅有文明积分，还有双倍的经验值，比杀怪好多了。哈哈，是啊，除了费用高点，其他全是好处。你们发现没有？来到了这里，朝廷阵营和黄金阵营的玩家全都是同阵线上的人了。那还用说，我们一致对外。第198章，攻守换位。数个时辰后，看着玩家们离自己的松上镇越来越远，萧晨满心欢喜的以为这次守城战就可以这么结束了。哎呀，怎么回事？我怎么感觉自己撞到人了？一位刚刚从传送阵出来的玩家没头没脑的感觉自己撞到人了，可却没看见任何人。这是见鬼了吗？不是，你看，一位20级后转职成道士的玩家将自己的符箓往旁边一贴，顿时这里便出现了一个玩家，而这个玩家却是倭人，这是小鬼子的忍者。大家小心些，城内混入忍者了，杀了他！八嘎！暴露行迹的忍者立即上前想要杀人，可他又怎么会是大家的对手？很快就被分尸了。大家先别出去了，免得被小鬼子偷家了。继续找找，先把城内的忍者找出来。有了这一句话，热血的玩家们立即理智起来，他们纷纷开始搜索城内的忍者。而这一搜可就搜出动静来了，很多偷偷摸摸进来的忍者被找出来。这时候城边热闹起来了，城内的打斗声立即引起了萧晨的警觉。当他了解完情况后，立即道：快关闭城门！话音刚落，城门口的倭人玩家不再隐藏，他们朝着城门冲去，想要将城门拿下。初级黄巾军们这个时候才发挥了作用，面对对方的忍者，黄巾军们一点也不落下风。
毕竟20级的玩家跟初级黄巾军战力刚刚好差不多。四面城门有了黄巾军和玩家们的共同努力下，顺利的将城门守住了。可就在这时，领地之石那边又开始骚动了。萧晨却没有丝毫的慌张，嘴角反而翘了起来。那里根本就没什么好担心的，自己的白玉飞虎可还安排在那里呢。另外还有自己的亲卫也在，最为重要的是一部分月之族人也在领地之石这边保护，这是萧晨必须要守好的地方。前世因为偷袭领地之石而被夺走的例子比比皆是，他可不想因此而翻车。对于倭国的忍者，他比现在的玩家了解得更深。这种会隐身的忍者数量不会很多，但是会很烦，因为他们常常会出现在一些大家意想不到的地方。而原本以为是一场艰难的战斗，没想到因为守城太顺利，玩家们反而弃家了。萧晨可不会因为玩家们都跑出来了，他也带着士兵们出去，这是找死的行为。他要是不守好家，被人偷家了，那外面的所有人都要葬送在这里。领地之石的混乱没有维持多久，玩家们很快赶来，将这些倭人玩家一一杀掉。而随着传送阵里越来越多的玩家过来，城内玩家数量越来越多，这导致了忍者们的空间也越来越少。直到城内再次挤满人时，城内的忍者这才被清理干净了。萧晨这才又命令打开城门，让大家出去杀敌。经过了这波骚乱，让倭人玩家们见识到了华夏玩家的厉害。时间也在慢慢的过去，此时玩家们竟然推进到对方的另外一阵了。萧晨此时依然还在松上镇上稳坐钓鱼台，这些消息全都是玩家们在这里的公共频道上看到了。因为这次守城战，主播们可来了不少，无事可做的萧晨随意找了一位位置比较好的主播看了起来。666，礼物送起来！哇，这是哪个倭国的哪个镇？我刚来，谁来普及一下？这是三本镇，听说是三本56的祖先。华夏威武！我们现在终于可以一雪前耻了。来来来，主播辛苦！宇宙飞船送一艘，大家快上啊！拿下这座镇，再扬我国威。此时的镜头前，城内的箭矢激射，城下的三国玩家们损失惨重。他们不仅要面临弓箭，还有城头的巨木石块的攻击，看得萧晨揪心不已。这样下去不是办法啊！萧晨暗自想着。玩家们现在一没有攻城器械，二没有强力 NPC， 而对方就不一样了。别看萧晨很轻易的就攻下了2个镇，但是这2个镇都是在空城的情况下攻下的，而此时城内已经站满了 NPC 和玩家。还有重要一点，就是守城战的时候，倭国没办法去做守角，但是现在他们变成守城了，那他们完全可以安排几个强力的 NPC， 这样一来，别说拿下了，能不能全身而退都是个问题。而他在城头已经隐隐看到有好几个装束很鲜明 NPC 的人物了，这要是被他们来个反攻的话，那可就完蛋了。此时萧晨前去很显然来不及了，没办法，他不得不出手阻止，立即花了1金在此地的屏幕上刷屏，请大家保持冷静，立即离开三本村城墙，请大家保持冷静，立即离开三本村城墙。此时他们城内已经有大量的援军，还有历史武将，小心中了他们的计策。此时他们城内已经有大量的援军，还有历史武将，小心中了他们的计策。现在开始，大家有序后撤，只要不攻城。现在开始，大家有序后撤，只要不攻城。还好，就是在这么小的一片区域进行广告刷屏，要不然这么多字可就要破产了。好在萧晨进行了广告，看着前面的死了无数人的玩家们，总算是冷静下来。他们缓缓后退，脱离了跟城墙的接触，这样一来，死伤立即少了下来。萧晨见到玩家们总算有了理智，就怕他们杀昏了头，听不进劝。三国玩家后退了，但是镇内的 NPC 很显然不想放过这次机会。一队队 NPC 部队被玩家们夹杂在队伍中间冲了出来，把他们全撕拉撕拉地。倭人玩家们的气势一度被打压下去了，现在他们又重新振作起来了。此时双方再次接触上，这时候形势发生了逆转。倭人 NPC 部队的战力比三国玩家们强大了不止一筹，这些肯定是特殊兵种了，因为他们的装束很奇怪，这些是什么兵种，就算萧晨也不清楚。只见对方一手拿着镰刀尖头后还背着个葫芦。第199章，第一次文明守城战胜利。吱吱吱，谁能想到这些奇怪的士兵将身后的葫芦拿出来就对着玩家们狂喷，顿时三国玩家们脸上身上全都是黑乎乎的粘液。紧接着后面有人扔出一根火把，瞬间玩家们身上的粘液被点燃，他们成了一个个大火人。眼看着一个个活生生的人变成了焦炭，萧晨看得不忍直视，这尼玛太残忍了。其他玩家看了连连后退，此时萧晨却在屏幕上紧急发出指令道：别退，上去砍了他们。萧晨是何等的眼力，他看出这时对方葫芦里的液体肯定已经用完了。这时玩家们才反应过来，连忙上前。不过为时已晚，倭人玩家也上来了，抵挡住了玩家们的攻击。看着这些奇怪的兵种退回了城内，
不过不久后，这些兵种又出来了，他们故技重施，再次在人群里放了一把火。这次玩家们没有犹豫，立即反扑过去，可依然没有攻击到。倭人玩家跟这些士兵配合很默契，只要释放完液体，立马就出现在对方的身前。萧晨见自己这边奈何不了对方，这样下去非常的被动，再次吩咐道：“快，继续慢慢往回撤，弓箭手牵制一下。”三国玩家们不得不接受这个事实，倭人玩家咱不怕，可对方要是出了 NPC 士兵了，那就真的没办法打了。而此时攻守双方再次互换，三国玩家们可以说是一点点被逼退的。他们接下去时不时就会被烧一次，这让三国玩家们苦不堪言。好在几个时辰后，三国玩家们再次退回了松上镇的城墙下。而这时萧晨见对方的 NPC 还不撤走，大喊道：“你们违规了！要是还不退走，我们就找朝廷搬救兵了。”听到这话，这些倭国的 NPC 这才不甘的退去。此时倭人玩家经过了这么久的强势推进，总算将人数优势给重新占回来了。现在萧晨唯有死守，好在传送阵里的玩家还在不停的传送出来。八嘎，马上就可以攻城了，对方居然知道我们之间的协议。大明，对方肯定不是普通人，这还用你说吗？他肯定就是那个萧晨。现在我们怎么办？只能撤退，要是引来大汉的不满，那可就糟糕了。大明，我们为什么要怕大汉？凭我们的实力，只要拿下了这里，说不定可以反攻大汉。你懂个屁！快点撤退！可恶，现在时间也不多了。嗨，这位大明值得悻悻地带着自己的士兵跑了。接下来的战斗依然惨烈，可有了城头上射手们的支持，再加上源源不断的玩家从传送阵中出来，三国这边的玩家才堪堪稳住了局面。此时尸体早已遍布整个野外战场，而战场上也是来回的拉锯。城下的三国玩家在有了城上射手们的支持后，能将阵线往前推进，可当失去了射手们的支援后，对方的远程玩家也开始发威，又将他们往城下赶。就这样来来回回，一直僵持到最后1分钟。叮咚，松上镇争夺战进入倒计时，59、58、57。系统声音刚发出来，倭国玩家们的士气立马跌到了谷底，他们此时已经没有任何的希望夺回去了。很多人第一时间原地下线，看着对方的人数越来越少，三国玩家们又开始集体冲锋了。战场上的呐喊声再次震彻整个松上镇。玩家们还没兴奋多久，系统又响了。叮咚，战国时代九州驻钱伯多的松上镇攻守城战结束，顽强的三国玩家成功顶住了战国时代玩家的疯狂进攻。恭喜三国玩家，恭喜萧晨！叮咚，战国时代九州驻钱伯多的松上镇攻守城战结束，顽强的三国玩家成功顶住了战国时代玩家的疯狂进攻。恭喜三国玩家，恭喜萧晨！叮咚，此次双方参与战斗的人数达到了25478378人，其中三国玩家人数12565866，战国时代玩家人数12912512。此次双方参与人数竟然差不多旗鼓相当，这让全世界玩家都有些诧异。要知道，倭人可是占有绝对的地理优势。其实他们不知道的是，九州岛作为最南方的岛，人口远没有本州岛多，另外高达1金币的高额传送费也让很多人望而却步。而此时大汉的传送费优势就体现了出来，能出得起10银币还是大有人在的。叮咚，因为此次战国时代 NPC 违规出动截杀三国玩家，三国玩家获得文明积分翻倍。这一下参加战斗的玩家兴奋了，因为这次战斗全世界人都看得到，倭国的 NPC 确实一路杀到了城下，这是没办法洗的。叮咚，此次三国玩家获得文明积分25745574，此时战国时代玩家获得文明积分5785455，倭国 NPC 获得的违规积分取消。叮咚，各文明的文明积分达到10个后，将开启文明积分排行榜，年度排行榜前3的文明将会获得系统奖励。特此提示，请各文明玩家积极探索跨文明传送阵。叮咚，各文明的文明积分达到10个后，将开启文明积分排行榜，年度排行榜前3的文明将会获得系统奖励。特此提示，请各文明玩家积极探索跨文明传送阵。这次系统消息又大大的提高了玩家们的积极性，而三国已经走在了各文明的前面。叮咚，三国和战国文明玩家休息7日，7日后可再次申请松上镇争夺战。倒计时开始。叮咚，此次战斗战利品尽归胜利方，胜利方玩家死亡后掉落物品会自动归还，失败方玩家掉落的物品无法取回。叮咚，请您根据在战场上获得的积分兑换这次战利品，请尽快选择，如果放弃选择战利品，2小时后将根据您的积分随机发放此次战场上剩余的战利品。叮，您此次获得文明积分25745。这次守城战结束后，萧晨发现自己竟然只得到了这点可怜的积分，这些积分还是他作为此次战斗的发起者
获得的积分提成。接下来就是进行战利品的兑换了。萧晨不想跟玩家们抢，而他也看不上这些普通的战利品，直接放弃了。第200章，年轻的魏仲道。让他没想到的是，最后还是分到了一个特殊物品——定情发簪，斋藤龟蝶逃跑时丢失之物，有特殊用途。这是什么情况？哪个倒霉蛋掉的？这东西还真不知道是谁丢的。倭国玩家们来自各个地方，现在最重要的是搞清楚这玩意到底有什么用。萧晨想想，应该是跟斋藤龟蝶有关，至于其他完全没有头绪。不去想他这次依然用广告对着大家说道：多谢兄弟们这么拼命，保住了我们在这里的星火，我相信我们一定可以将这个星星之火燎原。只要这次守住了，接下去几天你们可以去四处杀小鬼子。可以说在这里练级或者赚文明积分都太爽了，唯一的缺点就是费钱。不过还好，如今有了松上镇这个复活点，让大家没有了后顾之忧。而这时候三国内的黄巾军因为这次跨文明传送阵的开通，导致了玩家数量骤减，这不得不让他们暂缓了下攻击的计划。因为很多人看到了三国里还有这样的福利，在这个情况直接影响到了还没进入游戏的人，他们一听还有这种事情，立马就申请了一个号去玩，选择三国玩。这也导致了三国里的竞争比其他文明要大了很多。而很多玩家还在挟这次胜利之余威，在松上镇之外去攻击倭人村庄。萧晨就不去凑这个热闹了，小打小闹他看不上。而且现在还有最迫切的事情，晋级。可这晋级之路还没有任何的线索。主公有人送来一封信。信？谁送的？看服饰是这里的人。哦，萧晨也很好奇到底会是谁送给自己的。打开一看见里面写着：萧晨君可否出来一见？见谁啊？莫名其妙。见你妹啊！萧晨随手就把这信扔一边，也不知道是谁，也难道就是你们倭人说见就见的？说完便去镇上视察去了。这次攻城战自己的店铺起了很大的作用，玩家们可以进行适当的补充丹药、维修武器、购买物资。他当然不会为了发国难财大肆提价，反而还进行了9折销售。在这种大是大非面前，萧晨的立场一向都非常的坚定，那就是一定要给玩家们优惠。弊端也有，就是这些店铺数量太少，导致了商店都被玩家们挤爆了。不过这些都不是问题，这里空房子太多，萧晨打算将他们都租赁出去。商人们的嗅觉是最敏锐的，一有铜臭味，他们就会一拥而上。这不很快就有人找上来了。大人，请问你这里可以做买卖吗？你是？大人，我是河东魏家的。河东魏家？那魏仲道跟你什么关系？萧晨第一时间想到了蔡衍蔡文姬的老公。大人慧眼独具，在下正是魏仲道。啊，你就是？相传魏仲道体弱多病，可眼前之人并无什么病症，整个人相当的有神采。难道传闻是假的？是的。那你可否一娶妻？在下并未婚配。哦，萧晨点头，可能这人是不能近女色吧。你这次是来做生意的？大人，听闻您在瀛州大显神威，特来助您一臂之力。你怎么帮我？我带来了我们魏家的一套掌柜班底，只要大人给我们足够多的店铺，我们就可以在松上镇开满商店。哈哈，好，不知道魏仲道兄弟想不想要来管理我这座松上镇？对方有没有能力管理不重要，重要的是他一定会带着族里有能力的人过来帮他管理。萧晨现在只需要拉拢他魏家。啊，大人这是真的吗？魏仲道被这个消息震惊到了，他原本只是想要将自家的生意带到这里，没想到还能从政。这是当然，这松上镇可不简单。你不仅要调节好新人类之间的利益和矛盾，还需要将它守住，因为每7天就需要守一次城。魏仲道听闻非但没有被吓到，反而发笑道：哈哈，大人这也太简单了吧。简单？萧晨不知道他为什么会说出这样的话。是的，大人，我刚刚已经在这里巡视了一圈，发现这里除了大人的士兵就全是新人类了。而要处理好新人类的关系，无非就是利益。我跟他们打过交道，只要给他们足够的利益，那我们就稳如泰山了。继续说。魏仲道看了一眼萧晨，萧晨给了他一个鼓励的眼神。大人，我刚刚已经打听清楚了，这次我们守城都是靠这些新人类，而对方攻城也是新人类，也就是这次我们这些土著是不会出现在城外的。那只要给足新人类利益，让他们每次守城的时候获得比平时高很多的奖励，不就好了吗？你说的很对，但是怎么给呢？萧晨看到魏仲道侃侃而谈，高兴的继续让他说下去。第一，守城奖励我们分文不拿，全都交给新人类。第二，去国内收购一批高档次的装备，以优惠的价格出售给积分前100的新人类。第三，让那些工会有自己的驻地，大人不需要免费给他们，但是却不能太高。第四，
每次战斗胜利拿出50%的利润作为奖励，分给前1000名新人类。另外，大人将这里的所有店铺的价格以9折优惠，我觉得大人做得很好。萧晨没想到对方一上来就拿出了这么大的奖励，这些他可都没想到的。这次战后的利润还没统计出来，等下看看能获得多少钱。好，就按你的做法去做。另外，我既然将这里的生意独家交给你们魏家了，你们难道就没有什么表示吗？大人，我们愿意贡献出50%的纯利交给大人。萧晨原本想要他投靠，可对方并没有这个意思，只是想让出利益。既然这样，那就索性让他多让点。道：这可不行，那你的利益依然还是大头。要知道，这松上镇可是我辛辛苦苦打下来的。那大人的意思是？对方虽然明白萧晨要干嘛，但是他不清楚萧晨想要多少。我要的不多，每天的利润分成3份，你1份，我1份，新人类1份，请大人细说。